他来到这个历史上不曾有的大禹朝已经3年，刚穿过来那会儿还有点怨天尤人，经过3年的时光，他已经渐渐适应了现有的一切。我去，怎么有个男人啊？肯定是走错地方了。站住！对不住，我走错地方了。这才缓缓抬头，一张英俊年轻的面容展现出来，是宋池。我是金缕阁的老板苏小小，大夫人让我过来给府上测量秋装尺寸。你可知我是谁？您是王爷？既然知道我是王爷，为何还敢戴着面巾？请王爷恕罪，民女忘了。难怪昨天戴帷帽，今天戴面巾，长成这样。你过来。啊？需要测量尺寸的人就是本王。什么？苏角角没防备，重心向后歪，直直向后倒去。宋池豁然伸出一只手臂，搂住他的腰，将他捞了回来。苏角角的脸撞在了男人坚硬的胸膛上。我靠，古代社死！民女无状，请王爷恕罪。量得不错。醉霄楼2楼单间，林清源抬起头来，看着我。林清源，你喜欢我吗？你跟你家里说了吗？咱俩成婚的事。说了，家里都同意。那行，明天你就来提亲，我们尽快成亲。啊？为什么这么着急？不是说好了半年后再提亲吗？你要是不同意，我就嫁给别人去。行行，都听你的，明天就去你家提亲。哼，早点娶了我，早点给你亲亲抱抱。林清源被他勾得胸膛发热，耳朵都羞红了，声音都有点发颤。你又逗我。苏姑娘，我奉大夫人的吩咐，前来给姑娘道喜了。大夫人看上姑娘兰心蕙质，想让姑娘进府伺候三爷，聘姑娘为王爷的贵妾。我们小姐已经……可乐的话被苏角角及时拦住了。两位妈妈，这确实是小女子的荣幸，请回禀大夫人，请府里明日去我家商议此事。小姐，你怎么答应了他们呀？我在打时间差。什么是时间差呀？你不用懂，现在你赶紧去找林清源，盯着他，尽快去家里提亲，马上把婚事给我定下。会尽快接你进府，莫急。苏角角差点把茶水呛出来。嫁进王府，可开心？王爷仪表堂堂，身份金贵，能伺候王爷，是我几辈子修来的福分。有我在，不会有人欺负你。苏角角暗暗撇嘴，目前最欺负我的人就是王爷你，好吧？还好意思说这话？宋池白皙的手指捏起苏角角的下巴，凉凉的薄唇轻轻贴在了女孩的唇上。安心等着迎你入府。谁说宋池不近女色洁身自爱的？简直胡扯嘛！这搂搂抱抱又亲亲的小动作，他玩得挺顺手啊。苏角角收拾了一下头发，赶紧马不停蹄地赶回了家里宅子。小林大夫来了吗？来了。他搓着手，似乎瞬间下了决心。林清源，今晚咱俩就洞房。啥？可是还没。哎呀，别管那些劳师子的流程了，咱俩一步到位，今晚就滚床单圆房。他就不信了，等他和别的男人生米煮成熟饭，宋池还能再要他这个残花败柳？今晚你睡床，我睡榻。啊，不是圆房吗？怪我没跟你说清楚，所谓的圆房是做戏给别人看，王府逼迫之前，我怕横出意外，才出此下策。这场戏你如果不愿意陪我演，我也不怪你。如果我能够顺利的嫁给你，
我想圆房还是留在成亲的那一天。其实我也没准备好圆房。天刚亮，宋池就起来了，或者说他昨夜一晚都没怎么睡好。一想到很快就能将那个女孩子迎进府里，很快就能尝到她的滋味，他就觉得满身都是火在乱窜。那个谁，你是干啥的？我是江南王府的。苏角角姑娘呢？你找我姐干嘛？给苏家下聘，迎苏姑娘进王府为妾。那不能够了。让你父母出来。我姐已经嫁人了。让你姐出来，我亲自问她。那不行，我姐还在洞房呢。江回一惊，洞房？就听到书房里噼里啪啦轰隆隆一阵恐怖的碎裂声，紧接着宋池就快步走了出来。苏角角呢？他是谁？苏角角晃了晃两人交握的手。我相公，林清源大夫。男人冷嗤一声。相公？是的，昨晚我们洞的房。不是答应入王府，不是说很开心入府？好，苏角角，你好得很。说罢一撩衣摆，拂袖而去。这个小骗子，一想到那个女人躺在别的男人身下辗转银额，他心中的暴力因子就腾腾的上涨。狭长的凤眸豁然睁开，眸底翻涌着满满的戾气和不甘。他宋池看上的东西还没有得不到的。见了本王没有规矩，还口出无状，跪下。王爷对女孩子这么凶，是会把她吓跑的，容易助孤生哦。明人不说暗话。王爷，只要你能够放了林清源一家，条件您提。本王从不徇私枉法。5万两白银。本王不缺这点塞牙缝的碎银子。王爷，您到底想要怎样？不想怎样，秉公执法而已。我信你个鬼！哦，这样啊，看来林清源必死无疑了。那行，等他死了，明后天我就嫁给小陈老板好了。你尽可以去试试，你嫁给谁，谁就得死。这还有王法吗？在江南，我宋池就是王法。王爷，就算我已经是残花败柳，您也要我？要。那这事儿简单了，我答应入府给您做妾，您放了林清源一家吧。他死了，你照样也要从了我。我如果说我根本不喜欢林清源，你信吗？我和他根本就没有洞房。我昨天来小日子了，根本没法做那事儿。不信你可以找嬷嬷验身。我急着和林清源订婚，假装圆房，其实就是为了气跑你，不想进王府。我也真的不喜欢他。为何不想嫁给我？王爷有权有势，英俊潇洒，文韬武略，举世无双，哪个女人不爱呢？说实话。这就是实话呀。我也崇拜王爷，钟情王爷，可我胆子小，怕进了王府被人欺负。我出身小门小户的，家里不能够给我当靠山，我怕王妃、侧妃欺负我。苏角角一狠心，扯着他的袖子晃啊晃。王爷，您就信我吧，我心里真的有你。下一秒，有力地箍住了他的腰，将他扯进怀里，摁坐在他的腿上。我不信，证明给我看。我，坏蛋，怎么能这样？宋池眼角一跳，没克制住，低头再次擒住了他的唇。进了王府，万一我被欺负怎么办？只要你乖，我会护着你，没人能欺负你。以后不管你有多少女人，都保证不让我受气。保证。王爷要是真疼我，还要答应我几个条件。你说。今天下聘多少台礼啊？36台。不行，我要48台。好。虽然是当妾，你也不能委屈了我。你挑个吉日，亲自来接我。王爷，好不好嘛？
把一个单纯的恃宠而骄的小女儿家的形象演得十足十。好，都允你。还有吗？我还要8台大轿。行，允了，就5天之后吧。这么着急啊？要不3天后？3天后，小日子还没干净呢，不行的呀！别忘了林清源。放了林清源一家，顺便还他清白。是。我家王爷可真好。我走啦，你别忘了按照我的要求迎亲啊，不能含糊。王爷，这完全不符合规制，今后有了王妃，肯定会有意见的。江南是我说了算，谁敢智慧？苏皎皎踏出书房，脸上的甜蜜笑容立刻就消失了。小姐，小林大夫的事不顺利。顺利，马上就放了他。那你不高兴？你小姐我今天美人计都用了，还是难逃当妾的命运啊！那怎么办啊？5天后王府来迎亲，我计划3天后逃离临安城。小姐，你没说笑吧？哼，我堂堂一个接受高等教育的高知白领，怎么能甘当高墙里的笼中雀？真嫁进王府，还有什么自由可言？最可气的是，还要我一个研究生去和一群女人争宠，我呸！苏皎皎将父母叫进屋里，开始给父母洗脑开会。今天的主题是逃离临安城。万一逃不了，被王爷抓到，咱们会不会都掉脑袋呀？那我就乖乖当王爷的小妾，关在王府里，大门不出二门不迈。将来王爷的王妃侧妃进了府，任由他们作践我，不是罚跪就是抽脸针扎。万一成了他们的眼中钉，一包毒药毒死我，爹娘连我的尸首都见不着。你们想这样？女儿，爹娘都听你的安排。你弟那个小畜生敢造反，咱就不要他了。今早林清源一家被放了出来。林清源，皎皎，是我连累了你，对不起。我没事，你不用太担心，我是大夫，知道自己的身体。皎皎，等我好起来，我们就成亲。清源，我们斗不过宋池，他是江南王啊，整个江南都是他的。我不怕，他再有权，总不能强抢人妻。皎皎，我喜欢你，这辈子就认定了你。苏皎皎有些感动，可现在的情况，林清源那么单纯傻气，只能遭到大祸。苏皎皎狠狠心，林清源，今天我来，就是和你做一个了断的。皎皎，过去的事，你就忘了吧。林清源，我们没有缘分，好女子多的是，我祝你幸福。小姐，我觉着那船家看你的眼光不太正经。本公子都能把男人迷住，说明魅力无限。小姐，那男人和男人可怎么耍呀？能快活吗？苏皎皎在现代也是个腐女。哟，这男人和男人呐，玩起来一样神魂颠倒。哼，聊得挺野呀。好巧啊，王爷，您怎么来了呀？你倒说说，男人和男人怎么快活？大晚上的，你跑到码头做什么？我就是吹风、散步、瞎鸡，逛逛。不说实话，苏皎皎，让我知道你搞鬼，饶不了你。王爷，苏姑娘订了一艘船，明天出港。苏皎皎，你是想逃？王爷，你听我说。谁给你的自信，敢挑衅本王的底线？既然不听话，那就受点教训。苏皎皎的家人和所有仆人全都杖责20。这么狠呐，连他家里人都不放过啊！王爷，哎呀，别罚嘛，您误会了。苏皎皎踮起脚来，将自己的嘴唇贴在他的薄唇上，带声音的巴巴亲了2口。
我就是想成亲之前坐一坐船嘛，以前都没有坐过。我没想逃啊，我都和你那样了，都已经是王爷的人了，还逃什么呀？那样是哪样啊？士兵们全都八卦的满头问号。站好，没点礼仪。哎呀，我不，你冤枉人，你不听人解释，你还要罚我身边的人，你武断，你不讲理。他才26岁，正是血气方刚的年纪，怀里乱蹭的女人又是他一眼看上的，此刻说不心动是假的。所有人退后10丈，背过身去。我去，不会吧？这男人不会趁着夜黑风高在这里来个野战什么的吧？怎么，现在知道怕了？点点头，是怕，他可不想被他吃干抹净。还逃不逃了？我根本就没有想过要逃啊！我刚才说了，我真的就只是想坐一下船嘛。苏娇娇，你逃不掉。我宋池想要的，就没有得不到的。即便你逃到天涯海角，我一样能把你抓回来。我又不傻，全天下都找不到王爷这么完美的男人，我为什么要逃啊？我才不逃呢！我恨不得明天就成了您的人，天天都要和您腻在一起。不说了，再说下去，他怕他先王爷，您渴不渴？我给您倒杯茶。苏角角倒了一杯茶，递给宋池。宋池阴谋闪了闪，却没接。苏角角顿时恍然，臭男人，这是等着他过去献殷勤呢？说什么不近女色，扯淡！赶紧端着茶杯送到宋池唇边，男人这才就着他的手喝了一口。想他们不被罚？王爷，你长得真好看，王爷，我喜欢你，我想要你的眼里只有我。苏角角贴过去，只听到上方的呼吸骤然加重，似乎骂了句妖精，接着就重重地吻住了他的唇。我表现的还行吗？一般。一般？一般？你刚才在干啥？王爷要求也忒高了吧？罚都免了，回去早点睡觉。谢王爷开恩。哎呀，小角，那还逃吗？逃，必须逃！我绝不能给人当小妾。爹娘，放心吧，我已经有了计划，保证万无一失，一定能顺利逃走。儿他娘，也不知道脖子上的脑袋还能保几天，赶紧的吃点喝点吧，酱鸭、猪肘、烧鹅、烤鸡都上来吧。王府也开始了装扮，尤其是王爷居住的望月阁，里里外外都打扫得很整洁，红灯笼挂满了院子。为了不引起注意，从现在开始，我们要兵分2路，在扬州码头会合。苏东阳、陈氏、苏全全都化了妆，只不过是淡妆。至于苏角角和可乐，全都化成了老年人，跟着苏府里的下人们趁乱从后门走出来的。那边怎么样？苏姑娘一整天都没出府，估计是在闺房里忙嫁衣。他承认，他对她是见色起意。那阵风吹掉了他的帷帽，他那张绝色倾城的容颜入了他的眼时，当下他就冒上来了一个强烈的欲念，他要她必须睡。走，去苏家看看。王爷，苏姑娘全家都不见了，还有那个丫鬟一起消失了。还真是逃了！好你个苏娇娇！呵呵，他一直在骗她，什么爱她、喜欢她，都是他的谎言。心突然很疼很疼，像是被刀子刮一样。封锁码头，调派南虎军3万人向周边州郡搜寻。还有我的君兰兄，这才2月未见，你就如此狼狈，让我对你那个陶妾越发好奇。舒云川是宋池的谋士，7岁就被誉为了神童。我说君兰啊，你至于吗？不就是个女人，你何苦这么费劲呢？我看上的从未失手过。苏角角和母亲坐在马车上，已经接受了第5次查验。角角，怎么突然多了这么多官兵啊？总不能是为了抓咱们吧？宋池不至于为了个未进门的小妾做到如此地步吧？不会要打仗了吧？
多少年没见过这种阵势了。今天就能到扬州了，等着和爹爹会合，咱们坐船北上，离开宋池的管辖范围，就可以展开新生活了。这男人胆小如鼠，跟个娘们儿似的。咦，地上那是什么？这是假胡子？刚才那个摔倒的男子蓄着很爷们儿的络腮胡子，两个士兵对视一眼，察觉不对劲儿，撒腿往里面跑，找人汇报去了。速速传令，让祁县拦截那3人。哎呀，老爷，你的络腮胡子怎么没了？哎呀，完了！刚才我爹摔倒时肯定是掉了。香姐，哦不，老伴儿，我们差点留在祁县。快看，战船，好大好气派的战船啊！完了，香姐，王爷追来了，我们死定了！我真是小瞧了古人，想不到这小子的追捕能力这么强。宋池似乎有所察觉，眯着眸子，敏锐地向这边扫视过来，吓得苏角角连忙低头，低下头又觉得自己好傻气。他现在是个老妪，他慌什么呀？你赶紧回客栈，让他们仨赶紧到码头来。来码头有什么用？又没有船可以出港。宋池既然已经精准地来到了扬州，肯定断定我们就在这里，扬州城肯定会封城，留在客栈，难道等着他挨个的查到头上来吗？那可就真成了砧板上待宰的鱼肉了。那我这就回客栈。有笔外财，想不想挣啊？您老别拿我开涮了，码头都封了，哪还有什么外财？500两。你想做什么？趁夜出港。你要去哪儿啊？过了大江就可，只要过江，我再付500两。1000两啊，那是他辛苦一辈子也挣不来的数目。成，我就舍命拼一把。王爷，所有客栈都查完了。错不了，苏角角他们肯定就在扬州，可为什么找不到呢？苏角角到底去了哪里？纤长白皙的手指一根根攥紧，搜寻所有流民的场所，不放过城里任何角落。全城居民都要查，人那么多，必须查，加派人手。是。一想到再也找不到他，心底就翻江倒海的刺疼。过了3更，整座城都陷入了睡眠之中。码头的偏僻处，一艘小破船缓缓驶了出去。马上要过江了，江北不远了。姑娘，你这么着急忙慌的，非要去江北，到底是为什么呀？唉，有个狗官想把我卖去窑子，所以才冒险过江。苏角角听到动静，向后一看，妈呀，几乎吓尿！3艘巨无霸紧紧地追着他这船的后面，距离不足100米了。该死的宋池，这都能被他追来！船家，划快点，狗官追上来了！姑娘，你到底惹着什么人了呀？这哪是追人，这是要打仗的阵势啊！哇塞，这船太气派了吧！姐，不如你跟姐夫服个软，咱们一起坐这大船回去吧。扯淡，哪里有什么姐夫，建个大船就把你亲姐给卖了？再多话，我把你踹进江里喂鱼！苏角角呀，苏角角！3艘战船很快就包围了小船。姑娘，咱们没招了，走不了了，你估计要被卖去窑子了。苏角角，过来。宋池，我只不过是个不起眼的小妾，你干嘛非要对我紧追不放？放过我，好吗？过来。我既然敢逃，就没想过要回去。你难道还不明白吗？之前我一直在骗你，我根本不喜欢你，也不想嫁给你。你堂堂一个江南王，干嘛非要一个心不在你身上的女人呢？我求你，放了我！马上过来！你当我傻啊？我逃婚，打了你江南王的脸，我回去只有死路一条，我才不会自投罗网。只要你现在迷途知返，我饶你不死。我不稀罕。苏角角，你只顾着你痛快，你想过你的家人吗？再不过来，
我让你亲眼看着你的家人万箭穿心。江南王英明神武，曾说过罪不及家人，希望您能够说到做到。我得罪了您，我自己以死谢罪。别做傻事！就听到扑通一声，苏角角一头跳进了江水里。角角，他不会游水啊！姐姐，王爷，您不能跳下去啊！放开！我不放，就算您打死我，我也不能任由您跳江。这时候，对面驶过来2艘大船。什么人敢驾战船破境？退后，否则就放箭了！滚开！宋池一把推开了江回，毫不犹豫地跃入江水中。王爷！江北的士兵对着宋池的方向纷纷放箭。苏角角跃入江水中时，虽然先被凉的一个机灵，很快就舒展开四肢。在现代，他8岁就学会了游泳，想抓老子回去没门儿。他刚才就想好了，一旦走投无路，他就跳水，假装溺水，来个死遁。现在距离江北只有1000米，对于他来说，游过去简直不要太简单。宋池在江里竭力地睁大眼睛，焦急地四下寻找着。现在他的行为确实是不太明智，他心底劝慰着自己。我才不是在乎他，我只是不甘心他逃走。就算死，他也只能死在我手里。对，就是这样的。突然，前面的女人像是一尾灵活的鱼儿，正恣意地在水里游弋。这个小骗子说什么不会游水，他竟然骗了所有人。宋池屏住呼吸，用力划水，一点点接近了那条美人鱼。距离江北越来越近，苏角角的心情越来越好。突然，有人抓住了他的小腿，他惊愕地转头，我靠，姓宋的你他妈！苏角角想也没想，对着男人的胸口就是一记窝心脚，挣开他的手，然后迅速向前面游去。这女人竟敢踹他，他是有多么讨厌他，多么想逃。他舍命来救他，想不到他却如此没良心。宋池咬紧牙关，一把扯住了苏角角的纤腰，双脚朝着他乱踢乱蹬，2只爪子更是毫不客气地往他的脸上招呼。宋池不知道被他踹了多少脚，脸上被他打了多少下，眼瞅着江北近在咫尺。可乐，小姐，你醒了。这是什么地方啊？失去意识前的记忆还停留在江水里，当时江北就在眼前，难不成他已经成功到达江北了？小姐，这是船上。船？什么船啊？就是王爷追咱们的大船，少爷特别眼馋的战船嘛。我竟然被他抓回来了。你跳江后，王爷紧跟着也跳下去了。当时江北的船和咱们这船发生了冲突，互相乱射箭，特别吓人。我们都以为小姐没命了，想不到王爷把你救回来了。嘿，小姐，说真的，王爷对你可真好，救命之恩呐！救他鬼的命啊！要不是他阻拦我，我早就到了江北了。小姐，你又不会游水。谁说我不会？算了，现在说这些也没意义了。胜者为王，败者为寇。忙活这么些天，一切又回到了起点。我爹娘他们呢？他们都被关起来了，王爷只让我来伺候你。小姐，老爷都吓哭了。他哪天不哭啊？这时候房门打开了，宋池走了进来。我饿了，去船上。终于，苏角角忍不住了，闷声问：“你准备将我怎么处置？”害我江南王名誉扫地，抓捕又动用军力，因为你还和江北军发生冲突，这笔账要细算起来，你还得清吗？切，你不抓我不就好了吗？
你苏家满门鞭刑200，曝尸3日，回到临安即刻行刑。至于你，会留你一命。我将挑断你手筋脚筋，日夜锁在床榻。兄台，这也太残忍了吧！王爷，我这脚踝又细又白的，夏天戴个金链子，走起路来步步生莲，多好看呐！至于我这双手嘛，留着还能给你捏捏肩，脱个衣服什么的。看来你也想行鞭刑。我不是那个意思啊，哥，你留我个全乎的美人在身边，不比留个残废的强多了。再说了，您是一个残废有啥意思呀？太没有挑战性了。本王很忙，没闲情把时间浪费在收服一个女人身上。哦，非要弄残我呀？突然摔了一个茶杯，捡起一块碎片，朝着颈动脉就扎去。那我不如死个痛快的。巧巧上前一把握住了女人的手腕。你能阻我1次自杀，你还能阻得了我100次1000次？他亲自小心地给女人包扎伤口。你若再敢寻死，我就……怎样？看来他舍不得她死，他连他手指这么个小伤口都这么的大惊小怪。你这么不安分，只怕你还会逃。你堂堂的江南王，还怕我一个女人跑了？宋池，我向你透一句实话吧，只要你给了我想要的生活，我就不会再跑。你想啊，同样是房事，你是想睡个木头疙瘩，还是想睡个主动热情的？你给了我想要的生活，我开心了，自然会心甘情愿地服侍你。告诉你哦，我动真格的媚起来，连我自己都害怕。是吗？当然了，请不要对一个看过无数 A 片的美女持有专业性的怀疑。那就试试吧。他顺势压过去，将女人推倒，压制在身下。是什么？试试你服侍本王的时候有多么主动热情，多么媚。等一下，先别急，我还有话说。如何能不急啊？要知道，男人起了兴致，哪儿有不急的？有话，待会儿再说。不行啊，咱们还没谈判妥呢。先给了我，你要什么我都依你，还不成吗？不等苏角角反对，低头捕捉住她的红唇，细细地闻起来。苏角角又气又急，像是跳蚤一样，左扭右扭的，恨不得翻腾起来。角角呀，你可真要人命！苏角角迷迷糊糊的，脑子里竟然还能恼火的冒出来几个念头：一，丫的不讲武德，谈判还没谈好就先占上便宜了；二，狗男人长得文质彬彬的，力气为毛这么大；三，要来就来，能不能轻点？他现在嘴疼，胸也疼。砰的一声，房门被人猛然撞开了。宋池身形一顿，谁？抱歉，打扰二位雅兴了。不过，船上来了一大批刺客，还放火烧了船舱。就不知道敲门？太急了，这样不打扰了，你们继续。哦，提醒一句，这船撑不久了，快沉了。船都要沉了，你还不起来？恶鬼投胎啊！没说错。什么？就是恶鬼，很饿。下次一定吃个饱，让你好好补偿。宋池，我们俩没谈好条件，你不能再对我这样。好，谈好条件再碰你。你下回能不能温柔点？这是我身上的一块肉，揉狠了容易乳腺增生的。你呀你，可真是个活宝。别的女子此时应该含羞待妾，你为什么不懂矜持？哼，矜持能当饭吃吗？自己身体自己爱，指望男人自觉，都死800回了。娘，你们还好吧？好，都好。你呢？王爷他没为难你吧？没有，我机灵着呢。角角，王爷准备怎么处置咱们？
死法确定了吗？好好的干嘛要死啊？放心吧，王爷不会让咱们死的。苏姑娘，王爷让你去房间伺候他，快点走。伺候？不会是接着刚才没完的继续来吧？爹娘，你们放心，一切都有我呢，我会好好哄着王爷，应该不会追究咱们。哼，想得到没？开罪了我们王爷，以为还能善终？爹娘，事情还没有确定呢，你们别害怕。江回，本姑娘可是非常记仇的。哼，是吗？我等着，等你被王爷挑断手筋脚筋，看你还怎么熬。王爷，你是不是准备弄死我呀？乱说什么？我肯定是快死了，否则你的手下不会那样欺负我的。谁欺负你了？江回啊，他对我很不客气，还踢我屁股呢，好疼啊！王爷，我没有。你就有，你推我就推我吧，干嘛还踢人啊？你个大男人，力气那么大，就算踢我屁股也是很疼的，特别疼。他越是强调疼，宋池听到耳朵里的偏偏就是碰了他屁股。王爷明鉴，属下真的只是推了他一下，并没有踢他。哼，不信我就算了，就知道我在你心里没地位。江回，杖责20，下去领罚，满意了？我去房间里等你哈。查清楚了吗？如你所料，刺客是江北军的人。宋君兰，可真有你的！现在朝廷那边都知道了，睿智冷静的江南王竟然迷恋上一个女子，并且为了她不惜一切代价带兵勇战船来搜寻。我有软肋，朝廷才能更放心。苏角角，烦死了，别吵。哼，他从未和别人共寝过，竟然头一次就被人嫌弃了，然后挨着他躺下。第二天一早，醒了，睡得好吗？昨晚咱俩一个床睡的？不然呢？你压着我胳膊压了一晚上。你不会推开我呀？哼，小东西得了便宜还卖乖，打扰本王睡眠都是你的错。我没有。你睡觉太不老实了，像个虫子拱来拱去的。你说这是不是该你负责？负责？你想怎么负责？你说呢？行，我对你负责。宋池一怔，瞳孔微颤。王爷，还记得我说的话吗？只要你给了我想要的生活，我定当尽心服侍你。那你想要什么样的生活呀？难道他想要正妃、侧妃的位子？你雄霸江南的江南王，正妃、侧妃能给我一个商户女？不能。他的权位摆在那里，朝廷又对他虎视眈眈，王妃、侧妃的人选直接涉及到朝政的制衡，4品以下的官眷小姐都不配给他当侧妃，更别提他一个普通的小小商户女了。对啊，这显而易见的答案我也知道啊，所以我压根儿就没有往这些设想过。那你想要的？我呀，我想做王爷的女朋友。女朋友？那是什么？我做你的女朋友，和你是恋爱关系，我们俩可以亲亲抱抱睡觉觉。你想要的那些都能给你，只不过我不要名分，咱俩互不干扰。那不就是外事？你如果想这样定义的话，也可以啊。不行，本王的女人如何能没个名分？而且本王还不至于那般无能，都不能给自己女人一个保障。唉，你还是不懂我。我虽然身份低微，可我立志不给人做妾。本王的贵妾委屈你了？论起来当然没有委屈啊，给王爷做贵妾那也是无数人抢破头都想要的。可是
我这个人性子有点和别人不一样，我做了妾就会自卑，一自卑呢就会不开心，一不开心就会茶饭不思，一茶饭不思就会病殃殃，一病殃殃估计也就活不长了。王爷，你说你费了这么大的劲儿才把我给抓回来，总不想我伺候你没几天就成短命鬼了吧？你可知做了外室，将来你的子嗣都没有名分，都是私生子。哎呀，那是以后的事嘛。再说了，指不定哪天我做外室做腻歪了，会求着你再把我抬进府里呢。其实他压根儿就没想过要给他生孩子，男人都是大猪蹄子，等他过了新鲜劲儿，再多睡上几个女人，估计也就不稀罕他了。宋池似乎在思考，哎呀，王爷，好不好嘛？宋池深吸口气，随你吧。进来。江回推门而入，映入眼帘的景象令他大惊失色。什么事啊？舒先生请您过去用早膳。王爷在这里和我一起用早膳，你那个什么舒先生，一个大男人和女人抢什么王爷呀？对了，你去把笔墨纸砚送过来。江回才不会听这个女人的吩咐，站在原地没动弹。苏角角挠了挠宋池的腰，宋池摆手，按他的吩咐去办。哼，王爷竟然真的听了女人的话，就好气啊！门府一关上，宋池反手压住了女孩的腰，俊脸贴过去。不是说要在上面伺候我？外室协议还没写好呢，王爷未免也太着急了吧？外室协议？你让拿来笔墨纸砚，就是为了写老婶子协议啊？呐，口说无凭，立字为据，免得王爷以后不认账。先哄她开心吧，省得又出什么幺蛾子。这女人还真的是满脑子的算计。整体内容大致有：一，宋池要给苏角角买一套他满意的宅子，房契写他的名，今后分手不得索回。二，男女朋友关系平等，平摊生活费用，宋池每月给生活费2000两。三，两人谈恋爱期间，宋池一旦睡了其他女人，两人关系即可结束。四，谈恋爱期间两人互不干扰，宋池不得限制苏角角自由，苏角角有做生意、交友、游玩的所有自由。王爷，没问题的话，你就签字盖章吧。苏角角，你认为本王会签这种协议？完全不公平。关键是有一点，他一旦睡了其他女人，两人关系马上结束。他什么意思啊？难不成他这边迎娶王妃，他那边就可以离开他了？王爷，您认为哪里不合理？你可以提啊，是不是觉得买个宅子送给我不高兴啊？不是。那是觉得每个月生活费2000两太多了？那是觉得我交友的自由过分了？你放心，我肯定不结交异性。不是。那就都没问题了呀。这条我不同意。就算本王睡了其他女人，关系也不能结束。你他妈渣男渣的还挺理直气壮。王爷，我这脸，我这身材，你觉得这世间还有女人能胜过我吗？不是一码事。怎么不是一码事啊？有我在你身边，你还能看上哪个女人啊？本王早晚要成亲。苏角角暗乐，他就盼着他早点成亲，他好获得自由。哎呀，王爷成亲是成亲，不一定非要去睡王妃啊。王爷，我对自己还是很有自信的，有我这么一个磨人的小妖精缠着你，我觉得王爷应该不会再睡别的女人了。他的话却有几分道理，就算他迎娶了王妃侧妃，一样可以空置，不需要违背自己的心意，做自己恶心的事儿，娶谁都一样，不碰不就行了吗？从现在开始，他就有个有钱有势的男朋友，不用进府做妾，还能继续做买卖，还能白赚套房子。哦耶！放在现代，简直就是人生赢家了嘛。亲爱的，回去我就去看房子，看好了告诉你哦。
王爷，我忘了另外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啦。什么？我家人啊，我们俩已经是恋爱关系了，你不能再对我家人那么不客气了，这次不能惩罚他们。好。那我这就去告诉他们这个好消息。哎，你的小妾怎么了？她刚才说恋爱关系，那是什么？不关你事。我已经不是你最信任的伙伴了吗？哎呀，还是家里好啊，出门太受罪了。爹娘，我已经和王爷谈判好了，今后我就是他的外室了。什么？外室？外室啊。哎呦呦，我的脚脚啊，你晕头了吗？怎么可以给人当外室？还不如当妾呢！哎呦呦呦，我要气死了哟！孩儿，你究竟怎么盘算的？爹娘，外室就是我目前想到的最好的选择。我不想困于高墙大院里，不想做妾，只剩下外室这一条路可走了。等到宋池腻了我，和我断绝了关系，我还是苏家的小姐，今后我想怎样就怎样，嫁人也好，单身也罢，总归是我自己说了算的。听上去也不错呀。什么男欢女爱，什么贞洁名分，我都不在乎。宋池又不差，委身于他，还不定谁嫖谁，谁沾光呢。就怕有了孩子。娘，你糊涂了。我既然想要未来的自由身，又如何能够让自己怀孕呢？趁着和江南王谈恋爱的这段时间，我要借势发展壮大咱们的买卖，多挣钱。有了钱，将来我多养几个面首也行啊。我家角角这么漂亮，挑就要挑英俊、健壮、本分的面首。刚刚走进院子的宋池，恰好听到了苏东阳的这句话，脸色瞬间阴沉。面首？本王倒是不知道自己的外室胆子这般大，想要偷偷养面首。敢给王爷戴绿帽子，这家人都别想活了。王爷，你怎么突然来了？苏东阳，你要给你闺女养面首？说。哎呀，我爹就是说的赌气话吗？我倒不知你苏家如此胆大，给本王的女人养面首。我爹担心将来您不要我了，我就成了可怜的老姑娘，才赌气说将来真不行就养面首。即便本王不要你了，也不许别人碰。是，就是随口讲讲嘛，没当真。王爷，我爹其实是盼着您这辈子都能够养着我，他是好心，您就别生气了，原谅他这一回吧。以后再敢胡言乱语，定当重罚。这次罚苏东阳吃糠咽菜3日，将会派人盯着他。王爷怎么变了？重拿轻放的，这叫什么罚呀？宋池脑海里一想到几个花枝招展的面首围着苏角角讨欢的那幅画面，心里就犯堵，脸色就很差。我来就是带你去看宅子的，挑了3处，你都去看看。真的？太好了，走，现在我们就去看宅子。苏角角挨个儿的看了一遍，看中了距离主街最近的一套房子，4进院，距离苏府不远，离着商业街也不远，相当于是2环内的豪宅。小姐，这宅子够土豪的呀，得值不少银子吧？哼，粗略估计要2万两银子。哇，这么贵啊，赚了！家具要最好的，暖阁里要弄一个精致的贵妃榻，卧房旁边的房间呢，专门给我做衣帽间，常年要不断热水，院子里头要建个秋千。暂时就这些，先去办吧。都按苏姑娘的要求去办，一切用品都要置办最好的，去我司库直接支银子就行。宋池几步赶上去，搂住女孩的腰身。可满意了？满意，不过我还没有华丽的首饰呢。给你的48台聘礼都搬过来了，里面有1箱子都是首饰，你去挑。王爷，女孩子嘛，都喜欢亮晶晶的首饰，以后你要经常送我礼物，我才会更加开心。
小东西，你这敛财的本领可不小啊。哪里，这叫恋人间的情趣。他当然是在敛财了，为了以后自由之后加点厚实，但是他肯定不能承认呢。你爹刚才说的面首是怎么回事？真的就只是过过嘴瘾，说着玩的。我爹那个人你也知道，他胆子最小了，一天不哭都难受，这种惊世骇俗的事情他哪里敢想啊。哼，那就是你敢想啊？我也不敢。哎呀，我这个人最讲诚信了，王爷按照协定满足了我的条件，我自然也要遵守协定，保证对您忠贞不渝。心里补了一句，暂时的。走，按照协议履行你外使的义务。我说王爷，先别急啊，是不是该有个什么仪式感？喝个酒啊什么的，你还没洗澡呢。他抱着他一路穿过花园，直直走进后宅卧房，将苏角角一把放在床上。宋池接着就急不可耐地扯衣服。慢着，不洗澡绝对不行，关键的部位更是要洗干净，否则容易让女人生病。我要偏不呢。要硬来啊，那我可以不配合。女人如果不叫不动，男人的趣味就会丧失多半。你可真是。王爷，是不是该把这个月的零花钱先支付一下？还能少了你的钱吗？苏角角连忙把银票数了数，哇塞，3500两，赚了。王爷真好，爱你哦，快去洗，洗完了佳佳好好伺候伺候你，一定让王爷满意。王爷，老夫人心急犯了，让你马上回府。这宅子怎么收拾，你盯着吧，晚上我再过来。哦，好的，这里交给我吧，你快点回去吧。嘿，可乐，走，咱们出去玩。小姐，你不戴围帽了，要不戴面巾？哼，从今往后，本姑娘都不用这些破玩意儿了。为什么呀？我现在是名花有主了，那位爷还是江南一霸，没人再敢打我的主意了，所以我以后不仅安全了，也自由了。主仆俩来到了香粉店。哈，把最贵的香脂拿出来。这位姑娘，这可是西域的秘制香脂，涂抹之后肌肤会又细又白，还不油腻。可惜啊，就只有这一盒，除了贵没有别的缺点。你们多给我进点货，我以后身上也要涂这个，不怕贵，就怕不够好。突然，苏角角手里的香脂被人一把抢走。这一盒归我了。哼，我当是谁呢？原来是金旅阁的老板苏角角啊！怎么，你也用得起这么好的东西了？牛芳菲，先来后到，懂不懂？这盒香脂我都付钱买下了，你还抢什么？她是临安知府牛胜的女儿牛芳菲，几年前就和苏角角认识，一直嫉妒苏角角的容貌。以前苏角角从来不和她正面冲突，可现在他凭什么还忍让他呢？我就抢你的东西了，你能怎么着？苏角角长得再好看，没头好他也白搭。姓牛的，你长得那么丑，涂再好的香脂也没用。你大胆！牛芳菲伸手就来打苏角角的脸，被苏角角灵活地躲了过去。唉，算了，送给你了，谁让我长得美呢？不过你用了也是浪费。你等着！完了，小姐，你怎么得罪了这位呀？她可是临安城有名的女霸王啊，她爹特别的护犊子，肯定不会善罢甘休的。哼，我现在也是有靠山的人了，他爹再牛逼，敢惹宋池吗？其实他想借此试探一下宋池容忍他的底线，一旦宋池是个怕麻烦的，他成了个惹是生非的外室，宋池肯定就会厌烦了他，届时他很快就能够恢复自由身了。傍晚，两人回到新宅子，传膳吧。小姐，不等王爷了。我又不是望夫石，傻等什么呢？
以后到了饭点，别管王爷来不来，都照常给我上饭。吃完饭，苏角角散了会儿步，就去泡澡去了。小姐，今晚你和王爷，你紧张吗？说不紧张，那都是骗人的，可也没有特别紧张。看小说里头写的，我有点怕第一次疼。哦，还没事儿，不用担心，这一点事我能应付，毕竟看了那么多的片儿，也不是白看的。这时候就听到一阵脚步声，接着男人颀长的身姿出现在旁边。你怎么进来了？你先出去啊！我的角角，难不成你害羞了？要不这样，我陪你一起洗，可好啊？谁要和你一起洗了？你快点出去！我去旁边的浴房去洗，洗完就不要穿衣服了，反正都要脱，多余。要你管！虽然她是现代人的思想，可毕竟一直都是个大姑娘。上辈子一直专心于事业，和男人就没真刀真枪过。要不小姐就别穿中衣了，裹着浴巾直接去床上吧。胡扯！可是姑爷说的对呀，反正睡觉的时候也要脱，又穿又脱的好麻烦呀。斯可乐，你想挨打是不是？臭男人说的话你也信？慢着，你刚才说谁？姑爷？哪来的姑爷？我是人家的外甥，他算哪门子的姑爷？哦，王爷。苏角角从浴桶里迈出来，叹了口气。唉，可乐，你要搞清楚，你小姐我走到这一步都是逼不得已，但凡我有一点办法，也不会以色示人。我知道了，我就是看着小姐不像是多么难过。哼，苦中作乐罢了。搁现代，他这是被霸道总裁包养了。宋池已经洗好了，等在屋里，看到他进去，他眸色一深。角角，来，可乐，你退下吧。角角，之前看着你挺大胆的，怎么临上阵了，你竟然也知道怕了？谁怕了？王爷，您还是先关心一下自己吧。有些人外表看着不错，一到了床上就成了蜡枪头。行不行？待会儿你就见分晓了。王爷，你以前有过女人吗？有没有过都能让你满意。原来他也是个厨，他心里突然一下就平衡了。大家都是小白，半斤八两，他还有什么好紧张的？啊，原来王爷从来都没有过女人啊，那你刚才的话就有几分吹牛的嫌疑了。你都没试过，怎知你就行？他会用行动证明一切的。桌子上备好了酒，宋池倒了2杯，递给苏角角1杯。没有八抬大轿，没有十里红妆，那就喝一个交杯酒吧。好，崭新生活的第一页就是他专门准备的烈酒，3杯倒。他第一次喝点酒，落元红时能够减轻一点疼痛。好事成双，不如再喝1杯。好角角，不能再喝了，我们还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做。苏角角有点醉了，觉得眼前的人都在来回的晃。姐姐我见多识广，岛国片子也看过无数，虽然没有实践，可是理论知识妥妥的很足，不要小瞧我了。角角，你醉了。你才醉了。你是谁啊？长得还怪好看呢。小哥哥，加个微信2字还没来得及说出口，就被男人抱上了榻。卧房里传出的声音惊得树枝上的鸟儿都扑棱棱地飞走了。可乐候在外面，依稀听到里面断断续续的声音，又是惊又是羞。已经打瞌睡的可乐惊醒了，挠挠耳朵，以为自己听错了，
其他伺候的丫鬟都纷纷红了脸。江回也一直伺候在外面，他狠狠地瞪了可乐一眼。哼，勾人魂的妖精。唉，他们王爷的一世英名啊！里面又叫了2次水，彻底消停时天色都快明了，一夜叫了3次水，这直接震惊了张妈妈。他们王爷多年来身边连个通房丫鬟都没有，总督府里舒云川和几个官员干巴巴地等着。舒先生，总督大人是不是有事啊？对啊，以往大人从未迟到过。呵呵，再等等吧，总督兴许有什么事耽搁了。总督大人到。见过总督大人。大家不必客气，都坐吧。哟，不对劲儿啊！宋君兰今天的状态和语气都透着古怪。商议完政务，所有人都散去后，宋君兰，你今天不太对劲儿了，你别吓我。说实话，私事？什么私事能让你变得奇奇怪怪的？没什么，就是被女人缠得厉害，耽误了些时辰。女人？你那个小妾啊！宋君兰，你不要沉迷进去，不要为了一个女人误了大事。放心，我心里有数，不过一个伺候的玩意儿罢了。苏角角一口气睡到了晌午头，懒洋洋起来，筋骨酥麻。狗男人，没轻没重的，没个够吗？小姐，你嗓子肯定不舒服吧？先润润嗓子。叫了多半夜呢，这才意识到可乐的话是什么意思，无奈地叹了口气。这古代的房子隔音本来就不好，偏偏大户人家干个啥，外面还要有下人等候着。苏姑娘，这是大夫人赐给您的滋补汤。他知道这哪是什么滋补汤啊，分明就是避子汤。王妃不进门之前，王爷的其他女人都不能有孕。哼，大夫人考虑周全啊，接过去避子汤，一饮而尽。虽然她也不想怀孕，可她讨厌被人掌控的这种感觉。每次同房都要喝避子汤，那她的身体肯定会早早就坏掉的。不行，她要想个办法，身体是自己的，她要好好爱护，而她信任的医生也只有那一个。可乐，待会儿咱俩悄悄的去找小林大夫。啊？谁？小姐，万万不可呀！给王爷戴绿帽是要死人的。哎呀，可乐，你想什么呢？我脑子又没进水，怎么会给王爷戴绿帽子呢？那小姐去找小林大夫干什么呀？有些事儿只有他去做，我才放心。小姐，王爷知道了会扒了奴婢的皮的。小姐深得王爷宠爱，就算犯了错，也只会在卧房里罚您。可是奴婢就惨了，王爷肯定会把怒火都发泄到我们下人身上的。小姐，可乐还想多活几年呢，您就别折腾了。晚上我让厨房给你炖个猪肘子。小姐，不行的。挑个肥瘦相间的肘子，把底料放足，用砂锅慢慢的炖它2个时辰，皮香肉烂，浇上汁，再配上一碗米饭。可乐是小姐的忠仆，为了小姐万死不辞。没看见有人跟着呀？切，让你看见那还叫什么高手？马车停在金缕阁，两人进了店铺，店长店员们全都惊喜不已。苏角角有条不紊地快速处理完积压的事情，故意大声说：可乐，我乏了，要歇个晌，别让人来吵我。知道了，小姐，我让人守着，不让任何人打扰您休息。苏角角快速披了件单层的披风，兜起帽子盖住头，和可乐从隐蔽的后门悄悄出去了。很快就到了济世堂的后门，可乐紧张地左右看看，两人快速闪了进去。苏角角一进去就闻到了熟悉的草药清香。林清源的妹妹林夏荷，夏荷，你哥哥人呢？苏姑娘，
你怎么来了？我找你哥哥有急事，你能不能把他叫过来？拜托了。角角，走到近前，林清源一把握住了苏角角的手。角角，你能来，我太开心了。我今天这么热情，还让苏角角有点惊讶，抽出来自己的手，往后退了一步。我有钥匙。那我们屋里说。小林大夫，你身子恢复的怎么样了？为什么叫我小林大夫？叫我清源，我是角角的清源。看样子你恢复的不错，那他的歉意就会减少几分，也能放心一些。对，我身体没事了，可以带着角角离开这里了。林清源，咱俩不可能了，我现在是宋池的外室。林清源眸底涌着难过，我已经委身于他，成了他的女人。角角，我不在乎，我心里只有你，我想要和你朝夕相处，相伴到老。苏角角想要推开他，却推不动，他的力气很大。我们斗不过宋池，你如果再和我有瓜葛，他会要了你的命。角角，我不怕死，我也不怕宋池，找到机会，我带着你离开这里，我们北上，去宋池找不到的地方。可是，角角，没有你，我过得如同行尸走肉，我白天晚上都在想念你，这辈子我非你不可。清源，你先帮我个忙。你尽管说。你帮我配制避孕的药丸，成分要没有副作用，不伤身子的那种。林清源眸子一颤，一抹伤痛划过。好，我会用最好的药材护好你的身子。角角，你相信我，不会太久，我一定会带你离开这里。且说宋池用过午饭，和舒云川去茶肆里喝茶。立在窗前看景的舒云川轻笑道：咦，俊兰，我好似看到个熟人。宋池不予理会，像是你那个小妾啊。话音刚落，宋池已经来到了窗前。宋池眯起鹰眸，真是苏角角。江一，房间里猛然闪出来一个暗卫，吓得那两个官员都一哆嗦。主子，速速去查，跟着苏角角的暗卫，确定他的位置。是。女孩子嘛，贪玩一些是有的，也没必要看得那么紧。哼，主子，江8江9一直误以为苏姑娘在金缕阁，现在才发现跟丢了。宋池的脸色瞬间黑了下来。哎呀，这条巷子能去哪儿呢？能绕去济世堂。济世堂怎么了？他可不知道这个苏角角过去和济世堂有什么关联。备马，给本王围了济世堂。舒云川哪能放过看热闹的机会啊，更何况是宋君兰百年不遇的热闹。君兰，等等我。刚刚消停没几天的济世堂突然被重兵围住，全都是杀气腾腾的带刀侍卫。宋池气势汹汹地杀进了济世堂后院。你们为何强闯民宅？宋池看都不看他一眼。林清源，出来。官爷找我兄长作和，他在养病。王爷到我济世堂有何贵干？苏角角呢？哼，王爷跟我要人。哦，对了，她是我的未婚妻。林清源，你给我记住了，苏角角是我的女人，是本王的，给我搜。苏角角喜欢这号的，文文雅雅，唇红齿白，如云朵，如修竹。一瞬间，宋池想将林清源的脸给毁掉，或者将他碎尸万段。王爷，没有。苏角角人呢？他可来过？我说未曾见过，你信吗？王爷对自己也没有自信吧？得到他的人又如何？你得不到他的心。滚你娘的！宋池直接暴怒，都气得爆了粗口，抬腿狠狠踹在林清源的胸口上。哥，敢觊觎我的女人，本王就送你这碍眼的东西去阎王殿报道吧。
那便都杀了。君兰，算了，杀一个平民传出去，对你生命也不好。怎么，我宋池的声名留着是为了让他惦念我的女人吗？那这声名不要也罢。王爷，这小子手无缚鸡之力，什么时候杀他都简单，可苏姑娘得知他死在了您手里，只怕……一个陪睡的玩意儿，他知道了又怎样？要折磨一个人，没必要非杀了，死罪可免，活罪难逃。王爷，不如狠狠罚林清源，等他成了个半残废，想什么都没用了。林清源对本王不敬，将回你对他酌情处罚。遵命。林清源对王爷大不敬，罚跪3天。啊！求官爷开恩啊，请从轻处罚。想救你兄长，不如去求苏角角。夏荷，回来，你别去。只要离小林大夫远一点，我这心跳就能正常点儿。哎，小姐，您来这里干什么呀？我想再买个铺面，这铺面多少钱转？小孩子勿要取闹，出门左转就是你们小姑娘家喜欢的脂粉铺子。嗨，别瞧不起人呐，我们小姐可是金旅阁的老板。哼，就算是金旅阁的老板，也不一定能买得起这楼面，这可不是小数目。这么大的铺面，要价肯定不能低。我既然敢问，就说明拿得起钱。既然姑娘诚心问，我便透个底价，1万两白银。3000两。你说给多少？3000两白银，全款，立刻付。你再考虑考虑。考虑个屁！再啰嗦一句，我就打你出去。你有那个胆子吗？有何不敢？你天王老子吗？不好意思，我恰好是你惹不起的那一种。我男人是江南王宋池。宋池由暗卫带着寻到此处时，恰好听到了这句话。我男人是这几个字，怎么就他娘的那么动听呢？宋池停在门外，扬手让所有人都不要出声。他凝神细听，苏小脚将江南王的名头一放出来，果然震慑住了那个管事。哼，小娘子，你吹牛皮也看看天。你要是江南王的女人，那我还是江南王的老子呢。谁不知道咱们江南王不近女色，至今还未娶妻，身边连个母的都没有。你这楼虽然盖了3层，可年数已久，想要继续用必须要翻新。你这楼的位置有点偏僻，并不在商业繁华地段，你要1万两白银，分明就是狮子大开口。3000两白银虽然不算多，可也算是公道的价格。你如此恶劣态度，分明是想从中牟利，管事有种被人打脸的感觉。即便你说的都对，我偏要卖1万两，你能拿我如何？哼，对付你这种贪得无厌的人，也只能以恶制恶。我让江南王给我主持公道。哼，你这是以权压人，江南王会为了你做这种事？本王还就以权压人了。管事一惊，愣了几息，慌得马上下跪。草民叩见王爷。不是在金旅阁，怎么跑到这里来了？想买这家楼面，这人漫天要价，人家好不开心啊！王爷，你给我撑腰。他是否跟姓林的也这样撒过娇啊？自己在他心里可有一分地位。王爷，要这铺子做什么？想着开个娱乐城。娱乐城？那是什么？哎呀，你放心，一定是正经的买卖。王爷，我就舍得出3000两，不管你必须要帮我盘下来这里。老天爷呀，传言害人呐！王爷哪里是不近女色，看这样子分明和这个小娘子有了首尾，他怎么踢了这么一块惹不起的铁板呢？给你3000两，立刻把地契房契都签了。管事瑟瑟发抖。草民领命。唉，这个小娘子可真是厉害，怎么就估算得这么准？卖家就要3000两，他这一趟算是白玩了，一文没赚。
此人冒犯本王尊严，拖出去，杖责30。王爷，你真好，没笑，也没有回搂他。他想冷着他，殊不知他心里头正盼着呢，成天假装腻歪，也挺累心的。王爷，我还要去金缕阁，就不打扰你了。一把扯住了他的手腕，将他拽进自己的怀里，用力抱紧了。以后不许再去见林清源。我一直没见他呀。有一种无法掌控的焦虑感袭上心头，宋池低头狠狠地吻住他，用力碾磨了许久。心里不许有他，否则我会杀了他。我继承了你的人，心里就只有你。低头狂热地吻住了他的唇，吻他的颈。可乐羞红了脸，背过身子去，臊地垂着头。两人共骑一马，慢悠悠地溜达着。赶过来的江回眼珠子几乎掉出来。王爷难道不追究这个私会野男人的女人了吗？怎么两人又黏糊在一起了？王爷，高头大马溜达到金缕阁时，门口聚集了很多人，门口吵吵嚷嚷的。咦，好像有人找茬哎。金缕阁的衣服洗了1次就变形了，更过分的是，衣服里竟然藏着针。本小姐差点破相，狗屁金缕阁，衣料差做工粗，以后再也不来买了。我可算是明白什么叫做丑人多作怪了。苏角角，你金缕阁做买卖不成器，我这就把你告到府衙去，有我在，你今后别想再开店。苏角角，你笑什么呀？你家衣服出了问题，你长得就算比天仙都漂亮，去了府衙一样受罚。哎呀，他家小姐找茬就找茬嘛，干嘛还顺便夸一下姓苏的漂亮？牛小姐，你说衣服里头藏着针，那针呢？这不是，大家伙儿都看看，这么长这么粗的针藏在衣服里，这不是要取人性命吗？本小姐差点被扎得死过去。为了效果显著，他专门找了根特别大的针。苏角角，你还有什么话说？走吧，去府衙等着吃官司吧。人群外的宋池面无表情地看着这一切。小丫头遇到了难题，她等着他来求她，帮她的条件她也想好了，就让她晚上煮东西伺候她，按照图册上羞人的姿势，非让她来上一遍。牛小姐，虽然你身为知府大人的千金，可你诬陷好人也是一样要吃官司的。人证物证俱在，你还想抵赖啊？店长，把做工名册拿来。牛小姐，你这件衣裳是哪天找哪位女师傅给你裁剪的？半月前赵静裁剪的。那一天牛府果然来定制了一条秋裙，是藏青色雪花缎。藏青色，他今天拿来的是鹅黄色。哎呀，牛小姐，你这衣裳颜色对不上啊，我们店给你做的是藏青色，你却拿来了一件鹅黄色。苏角角，做个破衣裳，你至于还要记上颜色吗？不好意思啊，这是本店的工作规范。我不管，这针就是从你家衣服里面藏着的，我去府衙告你，你别想脱罪。为了监管我们家师傅的技能水平，我们专门给每个师傅配备了不同颜色的绣花针，既可以考察每个人的能力，又能提防今天这种漏洞的发生。所以牛小姐，你手里的那根针又是哪儿来的呢？爹娘，到底怎么了？家里来客人了。客人？谁啊？夏荷，你怎么来了？是不是你哥哥出事了？你们瞧，我生的闺女就是聪慧，一猜就猜到了。扑过去，扑通一声就给苏角角跪下了。苏姑娘，求你救救我哥哥。哎，你这丫头，我们之间你用得着这样吗？有什么话坐下来说。你哥哥到底怎么了？你刚走，王爷就堵上门来了，质问你有没有去过。我哥哥惹怒了王爷，王爷罚我哥在院子里跪3天。啊！可怜我哥哥
上次的伤还没痊愈，要真连着跪3天，不说腿废了，那条命都不定能保住。你哥哥都是因为我才遭了罪，就算是拼上我这条命，也一定要保住他。你先回去，我自会去想办法。唉，说起来，小林大夫真是个不错的孩子，要不是王爷，哎呀，你和小林大夫已经成了好事了。哟，这不是咱们王爷的爱妾吗？舒先生是吧？你好像弄错了一件事，我不是宋池的妾，我是他的外室。这女人不一般，敢把外室说得如此理直气壮的人很少见呢。行了，还不给苏姑娘放行，以后记住了，这位可要恭敬着点儿，那可是咱们王爷的心肝肉。苏皎皎懒得搭理舒云川的冷嘲热讽，急匆匆踏进了总督府。他早点见到宋池，林清源就能少跪一会儿。闹几场是不是就能掰了？王爷是不是在里面？在。哎，你不能进。苏皎皎走进议政殿里间时，临安知府牛胜正在和宋池议事。宋池抬眸看到是苏皎皎，心头一热。他这是来叫他一起回去，夫妻双双把家还吗？皎皎来了。苏皎皎懒得伪装了，冷着脸说：王爷，我找你有事说。你先去里面吃点点心，我和牛大人还有点事没说完。我的事有点急。苏皎皎，什么事也要有个先来后到。王爷，明日我再向您继续汇报也成。我衙里还有事儿，就先告退了。说着，恭敬地行了礼，赶紧溜了。苏皎皎和宋池冷冷对视着，气氛越发紧张。他极少对他冷着脸，除了那天他乘船逃到大江，临跳江前才对他冷言冷语，露了真面目。今天他怎么又不伪装了？你的急事到底是什么？平白无故的，你为什么要罚林清源？怪不得急成这样，原来是为了他。林清源不像你习武，他身子底子本来就薄，上次在牢里挨了打，至今还没有痊愈。你今天再罚他，能要了他的命。哼，就算本王砍了他的头，谁又能说个不字？你这叫不讲理，你仗势欺人，为官不仁。啪的一声，茶杯被男人气愤地摔在地上，他噌地站起来，一把捏住了苏皎皎的脖子。苏皎皎，是不是我太给你脸了？纵容的你不知道自己几斤几两，敢对着本朝的江南王大呼小叫。苏皎皎脖子上一紧，瞬间有点呼吸困难。活着被你这样欺负，倒不如死了痛快。你杀了我好了。你真以为我不敢杀你啊？没人能威胁得了本王。现在你就弄死我！苏皎皎不退反进，闭上眼睛，几颗晶莹的泪珠滑落下来。活到26岁以来，还没有谁能够经常气得他心疼肝疼到处疼。他真想狠狠心，就此将他弄死得了，省得自己成天被气。苏皎皎干脆开始闭息，很快就小脸苍白，身子像是面条一样的软了下去。宋池下意识地拖抱住了他，赶紧去试探他的鼻息。他没怎么用力气啊。苏皎皎，喘气，给我喘气！你敢给我死，你试试！别急，慢慢喘气，我根本就没使劲，你气性怎就这么大？苏皎皎视线看向别处，就不看他。你要掐死我！委屈至极的小声啜泣着，软软的身子微微颤抖，真是语言无法形容的娇美可怜。那还不是你气的，我也就是吓唬吓唬你。别哭了，哭的嗓子不舒服。我慢慢说，怎么？我脖子疼。看到他脖子上赫然一圈紫痕，顿时有些心疼自责，想道歉又拉不下脸来。以后你别再拿狠话气我了。怪我吗？
还不是怪你小心眼子。林清源又没有犯错，好好的，你罚他做什么？哼，还真是关心他，怎么心里还惦记他呀？为了他，你对我不是鼻子不是眼的。我都是你的人了，我还惦记他做什么？原来我也不喜欢他，现在有你这么优秀的男人在身边，我哪还会多看他一眼啊？你就是多疑啊！他才不信他的话呢，他就是个狡猾的小狐狸。他一个普通的大夫，因为我被抓去了牢里，打了个半死，我本来就对他愧疚不已，现在可好，你又接着罚他，这让我对他的愧疚更增几分。唉，本来我都已经把他那个人忘了，经你这么一出，反而总是让我想起他了。不许你再想他。他要是因为我遭受了无妄之灾，被罚成了个残废，或者丢了性命，那我真的就要想他一辈子了，毕竟愧疚也算是想嘛。苏角角，你又气我是吧？过去的事就让它过去吧，你何必在意一个不起眼的外人呢？还因此伤了我们俩之间的感情，你就放了他吧，别罚了。外人，他们俩的感情。宋池心头一动，低头看着怀里娇艳欲滴的女孩。本王朝令夕改的，面子哪儿找啊？不甘心？人家这里都疼，你给揉揉嘛。宋池犹如被电流击中，低头狠狠地捉住了她的唇，房间里的温度瞬间就升高了。舒云川摇着扇子，乐滋滋地走了过来，问门口的江回：里面是不是吵起来了？那女人敢跟王爷叫板，真把自己当棵葱了。是不是提前叫来御医？那么娇弱的小娘子有个三长两短的，也怪可惜的。哼，一个外室没有王妃的命，还妄想摆王妃的谱。我还是进去劝劝吧，出了人命就不好了。说着推门而入，本以为会看到女人跪在地上挨罚的悲壮景象，不料却差点自戳双目。宋君兰纳斯正抱着人家在他腿上，正吻得昏天黑地。谁让你进来的？我以为……出去。打扰。怎么，人死了？想多了，没死，重伤啊？屁事儿没有。江回。哦，属下在。去记事堂传令，免除林清源的责罚。是。苏角角狐假虎威道：立刻，马上去。你别理他，把水喝完。得，白折腾一场。姓林的不罚了，连和王爷顶嘴的女人也没事，貌似两个人还更腻歪了。你给我跪下！爹，您这是怎么了？狗胆包天了你啊！惹谁不好，非惹那个苏角角。苏角角怎么了？一个商户女，我踩死她就跟踩死蚂蚁一样简单。糊涂，无知，人家踩死你跟踩死蚂蚁一样，你可知他是谁呀？金旅阁老板。他是江南王的相好。写什么呢？那语气就好像白天两人没有闹矛盾一样。王爷回来了，这是我娱乐城的装修方案，明天就开始动工收拾。去看纸上内容，越看越诧异，知道他聪明，没想到如此聪明。都是你想的？王爷，我想让罗管家帮忙选工匠，行不行啊？可以。宋池洗漱完之后，本想看看书，可一看到烛光中女人娇艳的姿容，就禁不住心浮气躁，一个字儿也看不下去了。我给你梳头发。行，你轻点啊，别拽断我的头发。宋池轻柔地给他的墨发梳着，没梳几下，就从后面吻住了人家的天鹅颈，接着梳子顺手一丢，抱了女人急匆匆地去了榻上。可乐吃饱喝足，抹着嘴巴来到小姐的卧房外，就看到几个守夜的大丫鬟全都面色羞红，
仔细一听，小姐那娇气的声调断断续续，似嗔似气，听得他心跳加快。难怪王爷痴迷如此，他要是个男人也得疯啊。许久后，里面叫了水，本以为就此消停了，不料御房那边又传来了可疑的水流声，更让人脸红心跳，浮想联翩。行了，都别守在这儿了，都撤远点儿。反正一时半会儿也不会结束的。苏角角像是春睡海棠，早就陷入了梦中。宋池搂着她，因为热血还没有平复，睁着俩眼还没睡，还在回味无穷。想不到男女之事竟能够如此美妙世古，却又禁不住升上来几分遗憾。如果他心里有他，该多好。第二天又没起早，苏角角睁开眼时，宋池还没离开。来，陪我一起用早膳。张妈妈这个时候进来了。苏姑娘，该喝滋补汤了。这是什么？大夫人赐的滋补汤。苏角角接过去一口喝干。这是婢子汤。你别怪大嫂，她也是为你考虑。王妃入府前，你一旦有孕，确实是个麻烦。苏角角饮下冷笑，假装乖巧的点头。我知道的，就是这药太苦了。看到苏角角这个乖顺的态度，宋池的心里有点堵，也不知道为什么犯堵。苏角角没心情伤春悲秋，上辈子是个成功的商人，这辈子仍然只对赚钱感兴趣。吃完早饭，带着可乐直接来了新买的楼面，监督着工匠们开工干活。苏姑娘，表姑娘找来了。谁啊？王府的表姑娘，一直跟着老夫人。跟着老夫人的表姑娘，那不就是宋池他娘的亲戚，宋池的表妹吗？这边装修忙得脚不沾地，他一个外室犯得着搭理宋池那边的亲戚吗？什么表哥表妹的，以为他稀罕关注啊？滚一边去！跟他说我没空见他。可是，哎，不见，听不懂人话吗？问了还问。是小嫂子吗？你是？我是柳晴儿，是宋池的表妹。小嫂子，你在忙呢？错了，我不是你小嫂子，请叫我苏姑娘。我从姨母那里听说了苏姑娘，今天特地来拜会一番。谢了，可我觉得没有这个必要，我又不是宋池的什么正经关系，用不着认识他的那些亲戚。忙活了半上午，又累又渴又乏的，苏角角准备去个凉快舒适的地方歇一歇。最好的花茶，最贵的点心，通通给我上来。他可不能委屈了自己，床上也是一样，绝不能委屈自己。昨晚他就指挥着宋池一会儿这样一会儿那样，轻重缓急的都由着他来，伺候的他舒舒坦坦。认真说起来，宋池还是非常不错的，体力耐力都好得惊人，身材还很养眼，激烈的时候那腹肌要命的性感。如果他和他细水长流，正常的谈恋爱，他指不定真能爱上他。可惜啊，他一出场就是个强取豪夺的霸王，仗着权势锁住他。他现在对他也只剩下敷衍了。苏姑娘，你怎么还没走啊？苏姑娘，我和你一见如故，想和你成为好姐妹。打住，你别绕圈子，有什么话直接说。我最近忙装修，心累。我父母早逝，跟着姨母在王府生活有10年了，和表哥可以说是青梅竹马。柳姑娘现在多大了？20了。哇塞，你都20了，还没把宋池拿下，你这青梅竹马不行啊！柳晴儿的脸色瞬间难看到了极点。我没有那种奢望，我凡事都听姨母的。你就直说，你来找我到底是为了什么？表哥以前一直拒绝纳妾，身边连个女人也没有，可现今他有了你，应该就不会再拒绝纳妾了。
梦想就是嫁给表哥，成为他的妾室。哦，你是说，原来宋池不知道女人的好滋味，现在破了戒，知道了，应该就会广泛接纳各种女人了，是这个意思吧？柳晴儿的脸红得像是红霞，轻微的点点头。苏姑娘，你能让表哥破这个例，肯定有你的绝招，我不敢有什么奢望，只求能伺候表哥。一旦事成了，今后我定当感谢苏姑娘，还请苏姑娘指点一二。咦，这事儿有点意思哈。苏角角暗暗地盘算起来，他和宋池签的外事协议有一个坑，那就是一旦他睡了其他的女人，他就自由了。他正愁其他女人从哪里来呢，这不，柳晴儿就送上门来了。柳姑娘，想让我帮你也可以啊，只不过我又不是观世音菩萨，总不能平白做好事吧？你放心，我一定会重谢苏姑娘。有多重？我一定会在姨母跟前进言，保证给苏姑娘一个贵妾的身份。他他妈抽风了，会喜欢一个贵妾身份，那是他好不容易才丢掉的大累赘。柳晴儿还以为苏角角不相信他的话，郑重其事的发誓：我发誓一定说到做到。我不想当什么贵妾啊，侧妃你是不够格的。你有多少钱啊？这是我找来的春药。别怕，男人都是一个德性，到嘴的肉哪有不吃的，到时候你放心大胆的扑倒他，别害羞，热情主动些。苏姑娘，一旦事成，今后你就是我最好的姐妹了。那倒真不必了，你以后把我当成陌生人，咱们再也不见是最好了。柳晴儿对着镜子看着有些陌生的自己，露出一抹期待的笑容。完美。今晚你要是不成功，我苏字倒着写，必胜。柳姑娘，你先在我衣帽间里躲一躲，待会儿时机到了我就去叫你。今天宋池照例在外面吃了饭，喝了一点小酒，就快马加鞭回到了明月院。王爷怎么才回来呀？上前几步将女人搂进怀里，深深地吸了一口她身上的清香。等急了？呸，谁急了？娇娇想要跟我直说，我没有不给的。好好的怎么会走水？一群人都是干什么吃的？人呢？人没事吧？王爷，仅仅是预防走水，苏姑娘应该没事。什么叫应该啊？不确认安全，你有几颗脑袋说这话？王爷，苏姑娘从里面插了门，这火莫不是他们自己放的？宋池冷冷地看了史妈妈一眼。王爷，你可算回来了，我们姑娘快死了，快不行了。苏角角，卧房里有些许的烟熏味，苏角角正躺在床上蜷着身子。小姐，王爷回来了。苏角角缓缓抬头，哇的一口鲜血吐了出来。角角，你这是怎么了？疼，好疼！江三，江四，找大夫！王爷给我速速绑来！去找平安堂的张惊蛰，必须是他。张惊蛰，给我绑来！其他大夫也给我都弄来！角角，放心，你不会有事的，有我在，我不会让你有事。疼死了，好疼啊！是我不好，是我不好，马上就不疼了，大夫马上就到了，再忍忍。好，角角，再忍一下。王爷，妇科圣手张惊蛰大夫来了，快给他看病，治不好，本王要你脑袋！你起开，碍事，给大夫让个空。夫人是不是最近喝了避子汤？是，连着喝了3次。问题就出在这避子汤里。
所服避子汤里的梨粉、红花剂量偏大，伤了包公才会绞痛不止。再服用下去，恐怕今后子嗣艰难。夫人年纪尚小，今后还是服用一些温和的药剂。先给我止痛。张大夫，求求你救救我们小姐啊！王府里每次都让喝那要命的避子汤，您有没有药？有没有药能让王爷不娶的？混账！饶是苏角角疼成那样都没忍住，扑哧一声就笑场了。哎呦喂，他家可乐是个人才啊！啊，不对，是有没有药不伤我家小姐身子的？倒是有事后药丸，不伤女子身子，就是有点贵。不管多贵，本王都买。苏角角喝下去止痛的药汤，过了一会儿，疼痛总算是消下去了。王爷，这药丸可是10两银子一颗，以后您省着点用，别那么败家。100两一颗，本王也夜夜用得起。小姐，我扶您去擦洗一下吧。不急，我这会儿缓过来了，是不是把一些账该算一算了？心底划过一抹期待，这女人这是要跟他算一算他去百花楼梳弄花魁的账呢？什么账啊？你今晚干嘛去了？为什么没有按时回来？明知故问，怎么生气了？当然生气了，要知道他今晚不回来，他就不演这场戏了，差点疼死他。你只是我的外室，管得了本王去向吗？再说了，你不是盼着我有别的女人吗？别的女人？宋池啊，看来你是真的不把那份协议当回事儿了。行，你不讲武德，不认那份协议，那你晚上不回来，不知道跟我知会一声吗？不是知会你了吗？知会个屁！早知道你今晚不来，我才不会。不会如何？不会傻乎乎的等着你。真等我了啊？等你回来和你算账？谁让你昨晚跟猛虎下山似的，都伤着我了。怨我吗？还不是你气的。王爷，你晚上到底干嘛去了？回王府了？不是让江回过来传信了吗？本王今晚留宿百花楼，梳弄木槿姑娘。哦，出去玩女人了呀？那王爷睡了那个木槿姑娘了吗？睡了她，那今后就别想再沾我身。就算睡了她，你该怎么伺候我，还要伺候。别人用过的男人，我不想用，嫌脏。哦，想让本王独宠你呀？那就要看你本事了。王爷，既然你有了新欢，就行行好，把我这个旧爱给放了呗。休想，这辈子都不能够。一想到女人还是想着要离开他，宋池心底就拔凉拔凉的。天色不早了，你休息吧。站起来，准备去书房躲躲。你干什么去啊？百花楼。不行，你不能走。怎么，吃醋了？想留我？还有事没算清楚呢。什么事啊？明天说不行啊，别耽误我和木槿姑娘春宵一刻。耽误不了太久，处理完事情你再去也不迟。什么事啊？你知道为什么预防会着火吗？那是我迫不得已的自救。我们小姐突然腹痛，我要去找大夫，可是史妈妈拦着不让我出去，还用王府的规矩压我，准备把我绑起来。宋池的脸色越来越冷。宋池，我得亏不是你的妾室，我要是进了王府，不是更加水深火热？还有我喝的避子汤，那种虎狼之药，是想让我此生不能有孕，这根本就没有把我当人看呢。宋池，宋君兰，王爷大人，自从和你挂上了关系，我就开始处境艰难，健康受损。宋池一张脸寒气逼人。我会处理好一切，今后不会再发生。哼，家里的丫鬟我不要王府派来的，我要自己买。行。今后王府不许再以任何理由插手我这里的任何事。好。今后我只吃张大夫的事后药丸，不需要别人监督，我保证不怀孕。都依你。
好了，能想到的暂时就这些。你去找你的百花楼姑娘吧。史妈妈以下犯上，心肠歹毒，将这个恶奴杖毙。王爷走了，肯定是去睡那个什么姑娘去了。男人嘛，都是大猪蹄子。那怎么办呀？王爷碰了别的女人，再来碰您，您也拒绝不了呀。他想再碰我，门儿也没有。我要么来癸水，要么他一碰我就呕吐，要么就身上流脓，总归有办法惊退他的。哼，渣狗，渣狗！宋池晚上宿在总督府的书房里，一夜辗转。第二天，迎面就见舒云川摇着扇子，笑眯眯地走过来。苏姑娘，早啊！王爷没在这儿。苏姑娘，我是来给你送人的。昨晚王爷幸了百花楼的木槿姑娘，这不已经给她赎了身，先安排住在你这里吧。赎身的姑娘干嘛送到我这里啊？应该送去王府啊。你们两个都是王爷的女人，在一起住，省得王爷两头跑。妾身见过苏姑娘，仙子下凡，竟有美成这等模样的女人。王爷没说错，自己和这位苏姑娘比，真的都不如她的一个脚趾头。哎呀，你就是远近闻名的大美人木槿姑娘啊！昨晚王爷还将你好生的夸了一顿呢。这一见呐，果然是名不虚传。舒云川嘴角僵住，有点搞不懂苏角角的打法了。木槿姑娘就安排住在西厢房吧。我呀，体弱多病，年纪大了没精神了，今后伺候王爷的重任就全靠你了。这女人怎么好意思说出来呢？比木槿姑娘还小4岁呢。木槿姑娘不用拘束，就当自己家就行。大人，我跟人家一比，就是土山雀一样，争宠根本就没希望啊。虽说长得远不如她，但是你技术比她强啊。你在楼里调教的那些手法，大胆的使出来呀。木槿无奈，宋池还不知道舒云川悄无声息的给他送了这么一份大礼。娇娇，可等到你了。你怎么来了？宋池的人一直跟着我，别被他们发现了你。放心吧，我是从小道的后门来的。娇娇，我真后悔那天没有和你真正的圆房，错失了你是我的无能。我几乎夜夜都梦到那个晚上，咱俩在你的东厢房假装圆房，那时候我们俩好幸福呀。清源，咱得现实一点，我都和宋池这样了，和你真的不可能了。一旦宋池发现你还惦记着我，他会要了你的命的。为了我这么一个残花败柳，你傻不傻呀？不许你这么轻贱自己，你很好，你是我林清源深深爱慕的好女子。我怎样做是我的事，你不用劝我了，我心意已定。我可能没有你想象中那么喜欢你。我知道你只是觉得我适合做你夫君，你喜欢做买卖都胜过喜欢我，可那又怎样？我喜欢你就足够了。就算我将来离开宋池，也未必就会嫁给你。兴许你的真情等待，什么也等不到。我就想陪着你，天天能见到最好。成不成婚不重要，我能给你看病，还能洗衣做饭，还能给你暖床。靠了，他以前怎么没发现林清源有偏执病娇的潜质？王爷回来了。肚子不疼了吧？不疼了，都好了。宋池轻轻勾唇。我去洗漱，等我。等他干什么？不言而喻。西厢房的浴房是单独的，宋池从不用人伺候，泡在浴桶里正闭目养神，就听到门口传来窸窸窣窣的声音。赶进来的人料想也就只有苏角角。要不要共浴？木槿羞红了脸，心里扑通乱跳。妾身遵命。宋池惊得猛然睁开眼睛。滚出去！王爷，让妾身伺候你吧。滚！木槿抖了抖身子，吓得赶紧出去了。宋池烦躁不已，心想着木槿怎么会出现在这儿呢？他怎么会在这儿？你问我啊，我还想问你呢。不是你昨晚幸了人家木槿姑娘，又给人家赎了身吗？
本王何曾？强三，把木槿送走。木槿大惊，一张脸吓得惨白。我来癸水了。再说了，既然王爷昨晚都信了人家，今晚就继续让木槿姑娘伺候你呗。他笑得明晃晃，他心口窝就堵得越来越狠。这才过去几天，你这癸水是不是来得有点勤了？我也不想啊，这东西兴许和心情有关呢。看到木槿姑娘来了，有人帮我分担伺候王爷的重任，我这一高兴，癸水就来了呢。高兴？高兴。屋里温度瞬间降了下去。哼，木槿确实温柔乖巧，比你会伺候人。木槿姑娘棒棒的，以后要再接再厉哦。宋池一口气置在肺管子里，眸底黑得骇人。那今后我便夜夜都宿在木槿那里，连着几个月都不再宠幸你。真的吗？王爷，你一定要说到做到啊！你放心，我这人特别的贤惠，绝对不会拈酸吃醋。你的外室如此懂事，你是不是该赏点银子奖励一下呀？赏你个大头鬼！愤然离去，再不走，他真怕会被气得当场吐血。木槿一事已经是猜了个7、8分。让舒云川连夜将江南半年的税收明细都统计一遍。他不好受，姓舒的也别想痛快。木槿姑娘，别愣着了，还不快点回你的西厢房，好好的伺候王爷，栖身其事。行了行了，你不用害怕我。虽然这是我的宅子，可我保证不会苛待你，吃穿用度都给你最好的。你放心大胆的去勾搭王爷，把你的招数都使出来，别藏着掖着，最好能让王爷夜夜离不开你。做好了，我偷偷奖你500两。唉，说起来，宋池这个的质量还是不错的，只可惜啊，和我处着他就劈腿了。一想到他同时睡了别的女人，我就觉得他脏恶心。男人不都这样吗？搁我这儿就不行啊。所以从今往后，他再想要碰我一下，甭想。哦对了，假的癸水要一直准备着。假的癸水，亏小姐怎么想得出来的？宋池冷笑一声，赌气一般转身去了西厢房。木槿看到进来的宋池，吓得赶紧行礼。王爷，滚远点儿。是。宋池躺在床上，外衣也不脱，越想越气。好你个苏角角，不拈酸吃醋是吧？行，本王就不信这个邪了。过来。过来。王爷，天色晚了，木槿伺候王爷吧。会叫吗？什么？和男人云雨时那种叫声，会不会？木槿也是个大姑娘，瞬间就羞红了脸颊，点头。会的。行，现在开始叫。王爷，现在开始叫？啥都没干呢，这怎么叫啊？不会叫就去死。真以为他是个好脾气的人？他那仅有的耐心也都全部给了苏角角。木槿脸色一白，哪里还敢多想什么，抖着嘴唇开始叫唤起来。宋池往窗户那儿瞅了一眼，嫌弃地说：大点声。木槿的脸羞得通红通红的，用力叫起来。真实战况时的叫那都是自然发生，根本就不会觉得羞臊。现在干巴巴的，他一个人对着空气叫，不说羞人，更多的是尴尬。小姐，小姐！你又一惊一乍的做什么呀？我马上就要睡着了。那边西厢房正干着呢。西厢房，2个人，一个躺在床上自己乱晃床，一个呢坐在脚踏上叫得脸红脖子粗。你听见了？他俩进行着呢。动静可大了。木槿不愧是百花楼的，那叫声真骚浪贱呀，估计大街上都能听到。
看来他俩挺合拍的嘛。肯定合拍呀，那床板晃得嘎吱嘎吱响的哟，真怕床给晃塌了。行啊，这我就放心了。被王爷厌弃，恢复自由的日子也就不远了。困了，给我打会儿扇子。我没空，我还得接着听会儿去。宋池有了新欢，他应该很开心才对啊。可一想到那么完美精健的身子被别的女人占有了，还不免有点遗憾。多好的男友啊，要是一直干干净净的，兴许他还能和他多黏糊一阵子。小姐，小姐！唉，我的好可乐，你就不能别跟我分享见闻了吗？你小姐我还需要睡美容觉呢。你伺候王爷的时候，美容觉都耽误了，你不照样越来越美吗？行吧行吧，你又有了什么新发现啊？可乐笑眯眯的拍着手，叫水了，西厢房刚刚叫水了。哼，真是有意思啊！我能睡了吗？啊，急什么呀？重点我还没说完呢。刚刚叫完水，接着就又有动静了，木槿又死命叫唤起来了。西厢房连着叫了4次水，这数字令几个暗卫对王爷敬佩不已。西厢房里，王爷能不能不叫了？妾身真的不行了。叫了几次水了？4次。比他那边次数多了，你歇着吧。王爷回来啦，累不累呀？赶紧的换上常服，洗洗手，准备吃饭啦。我去陪木槿用饭。说着一转身去了西厢房。小姐，完了，王爷彻底嫌弃你了，连饭都不和你吃了。他不吃，咱俩吃，别和饭过不去。小姐的心是真大呀。宋池以为苏角角怎么着也要跑出来挽留一下他，结果半个时辰都过去了，也没有见到那个女人的影子。饭后，宋池假装找衣服，晃去了苏角角的屋子里。王爷找什么呢？你坐着，我来帮你找啊。做甚？王爷，我的娱乐城马上就要开业了，你帮人家一个小忙呗。就罗管家白天说的提贬内侍。就是那事。本王从未给谁提字。好王爷，你就疼疼角角吧，角角最敬佩王爷了。你求我？求你。这女人为达目的毫无脸皮。看你表现。苏角角看了看书上的图案，没忍住，小脸先一红，心里啐了一口：呸，不要脸！江南王你还挺会玩啊，你还随身带着这种书，怎么地？准备碰见个什么女人随时翻册子，现学现卖？怎么做不到？还是臊了？难度有点大。这个难度不大，我由着你来。哎呀，人家年纪小，这些都少儿不宜。王爷，咱都是正经人，说点正经事。你的正经事就是晚上尽力伺候好本王。狗东西，昨晚刚和木槿这样那样的折腾一夜，他竟然还有脸想接着睡我啊！我身体不舒服。不舒服就请着，又不用你动。王爷，这种事也不能太勤，对你身体不好。哪里勤了？他都被他冷落了2夜了。2夜？你昨晚不是和木槿姑娘闹了多半夜吗？听话，今天晚上歇歇，养精蓄锐。本王龙精虎猛，不用歇。咦，那不行，我都是为了你好，男人嘛，用过度了容易肾虚。宋池直接气笑了。这不用你操心，肾不肾虚，待会儿见分晓。王爷，你不能太耗费自己，
这个用法，你就算是铁杵也会被磨成针啊！可乐送水果进去时，就看到他家小姐正和王爷围着圆桌绕来绕去的。我让你躲！苏角角急了，可乐，把水果砸到他脸上，帮我！可乐，你敢插手就打断你的腿！可乐，你快点帮忙啊！打断腿！这水果还吃吗？可乐，你丫的，你眼里就只有吃的，还有没有你主子了？是小姐你教给我的，鸡蛋不和石头碰。你是本王的女人，本王想做什么，你还能抵抗？王爷是大英雄，是真男人，断不会强人所难的，对不对？不对，你这种不听话的小妖精，就只能来硬的。你下去。明早我再下去。你去找木槿。生气了，看你还把我推给别人。乖，给我好好亲亲，我以后只疼你。哼，我谢你全家啊，不需要，你去疼你的木槿吧。好娇娇，那木槿算什么？其实我和他……你别碰我！苏角角什么时候变得这么贞洁了？为了那林清源吗？宋池周身寒气逼人，从床上利落地下来。真以为本王非你不可？宋池气愤地走了出去。小姐，怎么回事啊？王爷好反常啊，他是不是不行了？快给我倒水漱口，刚才可是把我给恶心坏了。渣男是真渣，他想用亲过木槿的臭嘴再来亲我。那他给木槿用过的渣根再给你用，你不得吐翻天了？臭丫头，满嘴跑火车，说是不是思春了？火车是什么呀？是你妹！我水果呢？嘿嘿，进我五脏庙了。好吧，他家丫鬟是祖宗。宋池本想直接去总督府，转念一想，脚步一转，去了西厢房。王爷不是去苏姑娘屋里了吗？怎么又跑这儿来了？你叫你的！又要开始了吗？可乐听得一直摇头叹息。不愧是百花楼的，这叫声很有功底。王爷，今晚怎么没摇床啊？中间浇了2次水，宋池就没有耐心了，二话不说，冷着脸就走了。他有点想念百花楼了。想回去，不想在这里活受罪了。哟呵，家里有2个美娇娘的总督大人，还有空来这里？很闲啊，不如本王和你论论剑。君兰，不高兴啊？谁给你气受了？总不会是你家后院那2位因为争风吃醋打起来了吧？忍不了了，姓舒的这简直就是侮辱人嘛！来，舒云川，趁着夜黑风高，我教你几招剑法。宋君兰，你这个见色忘友的家伙，你女人给你气吃，你干嘛找我撒气？就欺负我是男人，没法宽衣解带伺候你呗。第二天一早，就看到一个大夫走进了西厢房。嚯，这么快就有身孕了？王爷还忙着呢。你以后别来这里。宋池身边的2个年轻官员都红透了脸，偷偷的抬眼痴痴的望着苏角角。你们都下去吧。王爷，我怕你忙晕了，忘了晚上去知府大人的赏荷宴。就知道你无事不登3宝殿。怎么，你想去？这种宴会我还没去过，王爷带我去长长见识呗。人家都是正房妻子去，你是我什么人？我如何带你去啊？我是你相好啊，女朋友啊。哼，你说去就去，本王就这么好说话吗？那王爷你继续忙吧。转身要走，却被男人一把抓住胳膊，拽进了他怀里。吻我，我就带你去。不给亲啊？我的角角啊，你自己说，你全身上下里外，哪里我没亲过？该死的，
宋池什么时候学会这么聊了？那酥酥的声调差点聊得他耳朵怀孕了。赏荷宴我不去总行了吧？提匾也不要了吗？不要了。王爷，冷静，这是大白天，这里是总督府，白日宣迎，你好意思吗？给我亲一下，我就带你去赏荷宴，还给你提匾。今早你漱口刷牙了吗？自然。那你漱口刷牙之后又亲了木槿了吗？我根本没亲过他，此生只亲过你一个。你发誓，如果你说谎，今后就不举。他堂堂一个江南王，竟然被逼着发这种誓言，哈哈，他要真发了，他还要面子吗？然后，本王发誓，此生只亲过你一人，如若说谎，永生不举。你这个熬人的小东西！说着，狠狠地吻住了他的红唇，唇脂都让你吃没了。哼，行了吧，说好了亲一下，给你亲了，放我出去，我要补个妆。不够。什么？哼，还不够。宋池一把将苏角角拖抱起来，阔步走到里面，倒在暖榻上，低下头，再次狠狠地封住了他的唇。晚上还有事情，有晚宴。时辰还早，我的好角角。宋君兰，你清醒一点啊！这里是总督府，是府衙，庄严肃穆的地方。话这么多。苏角角心头一慌，他嘴干净，可不代表他身子干净啊！不行，宋池，你住手啊！敢把我衣服撕坏了，你试试！试试就试试。他千挑万选的性感战服啊！试试就试试！苏角角开始竭力反抗，只不过效果寥寥。宋君兰，咱俩闹出动静，会让官署的人笑话的，你的威严形象就完蛋了。什么破形象，本王不在乎。角角，乖，配合一点。配合你大爷的！快给老娘滚起来！男人被逗笑了。我家角角一点儿也不温柔，有点同情心好不好啊？你起来说话！见鬼的什么同情心啊！我不舒服，我难受。求角角搭救则个，本王一定此生不负，永远以身相许。一句卧槽在嘴边划过，宋池这厮什么时候这么酥，这么玉，这么撩了？这让人有点狠不下心呢。唉，现在不行，时辰不早了，晚宴都要耽误了。破晚宴不去也罢。可是我想去。那就一次。男人的嘴骗人的鬼。宋金兰，你再这样我就生气了。男人怔了一下，危险地眯了眯眸子。好王爷啊，晚上好好伺候你行吗？木槿，谁给你赎的身？是舒云禅先生给赎身的。赎身前那夜，本王可曾疏拢你？王爷不曾碰过木槿。这2夜，本王和你什么情况？如实说。这2夜，王爷从来不曾碰过木槿，都是木槿自己坐在旁边干叫，王爷自己摇床。说什么呢？开玩笑吧。木槿句句属实，王爷从不曾碰过木槿。那你们俩为什么这样呢？木槿心道，他个倒霉催的，他哪里知道啊？姜司，将木槿送出明月院，今后和本王没有任何关系。你懂了？苏角角早就懂了，偏他忍着笑，装得很单纯，摇摇头。不懂。只碰过你一个。哦，听着那2个晚上你们俩那么大的动静，费劲巴拉的弄这假把式，你图什么呀？宋池的耳朵越发的红了。想让你吃醋，苏角角满意了。哎呀，
怎么都没有想到，宋池竟然能够做出这么幼稚的事情来。今晚那几个姿势，你别想逃。苏角角的笑声戛然而止。等到男人洗完出来，想要了？呸！磨磨蹭蹭的，你故意熬我吧？可乐吓得连忙跑了出去。我有点不舒服。小骗子，不舒服，给你治。抱起他，径直去到榻上，密密麻麻的吻落下。整个房间温度骤然升高。可乐候在院子里，和江三两两相望，都有几分尴尬。小姐可算醒了，人家王爷早就起来了。他人呢？一早起来练了拳，吃了早膳，就去总督府了。你俩办同一个事，人家王爷神采奕奕，你就跟没骨头的懒虫似的，早膳都热了好几次了。他也不想这么没用啊，谁想到出力的没事儿，他快散架了。哎呀，这都晌午头了，你怎么才来啊？你倒是来得挺早的哈。点送来了，都挂上了，你快去瞧瞧。你偷喝琼浆玉液了，怎么又美了一些啊？以后你经常来娱乐城，我保证让你一天美过一天。牛胜写的娱乐城3个字龙飞凤舞，很有气势，写得真好，不愧是当初的江南3大才子。那是，要不当年我娘可是临安第一美女，怎么会嫁给我爹？唉，你为什么长得像你爹呀？好你个苏角角，你耻笑我丑，我也是一般丑，没有特别丑吧？然后去见了宇宙12男神，是他这次挑选出来的颜值最高的男人们。最后这位渊玉真是世间罕见的美男子啊！你不会留着他偷偷自己用吧？这些都是我的同事，要尊重他们。切，等到王爷发现他们这么俊，尤其那个渊玉，一张祸国殃民的脸，王爷肯定恼你。总督府里，去找人做成匾，用最好的料子。是，娱乐城3个字，你写了这么多遍，没见过你对谁这么用心啊。男女之间的情趣，你一个光棍懂什么？下午空闲了，宋池溜达着去了娱乐城。君兰，恕我眼拙，这楼上挂的匾是你的字迹吗？我看着怎么不像啊？难怪，难怪。原来他不是非他不可，人家都找好下家了。可恶，牛胜那老小子最近挺闲呀。大人，总督大人让您1炷香之内去总督府，说是晚了就打断你腿。我操，这又是哪个混蛋惹着王爷了，殃及我们这些无辜的。等到牛胜满头大汗跑到总督府，就瞧见宋池安坐在上首。牛大人，你脸挺大呀。下官来晚了，请王爷责罚。既然牛大人闲得很，不如帮帮舒先生，把漕运的账目接过来，整理完再誊抄2遍。牛大人既然挺闲，就跪着算吧。到底哪个龟孙惹着他们王爷了？老天爷啊，碎了，碎了！早上刚刚挂上去的牌匾，现在掉在地上，碎成了好几块。我的匾啊，我的匾！这是谁干的？太他妈缺德了！那个江几来着？江九！姑娘叫我。你不是保护我们小姐吗？你可瞧见这牌匾是谁弄坏的？在下不知，王爷。这2人是保护苏角角的，这时候出现还受了伤，肯定是苏角角出了状况。苏角角人呢？属下无能，没有护住苏姑娘，她被一伙人劫持走了。什么？宋池的脸色瞬间寒了下来，想到那个女人正身处危险，生死未卜，宋池一阵耳鸣，心有点慌。对方什么路数？江8、江9的武功已经是属于高绝，1人敌10，另外还配了几个暗卫，也都不菜。对方来了近100人，均是高手，配合默契，江湖人。江1，
去调南虎军，迅速在临安城周边进行严密搜索，不要放过任何一个可疑之人。蒋二，调集王府羽林军，在城内挨家挨户的严查，宁可错抓，不可漏失。属下遵命。苏角角被他的奸夫抢走了。人家牛大人说的是情仇，仇。王爷，爱慕您的女子也大有人在呀。您突然宠爱苏姑娘，保不齐就有嫉妒的女子将苏姑娘视为眼中钉啊。真是如此，那苏角角就性命堪忧了。咱们又不是女子，也不了解女子的心思，我家夫人就心软胆小，女人之间的嫉妒呀，大概顶多是划划脸、打断腿、掰断手这种小打小闹吧。他说这话的本意是想安抚王爷，不料王爷听了脸色更阴沉了。不一定，不一定，忘了有句话叫最毒妇人心，女人狠起来也是很可怕的。就苏姑娘长成那副模样，哪个女人不想弄死她？那个小骗子那么娇气，划破手指头他都心疼得要命。不，他一样都不能够接受。再加派南虎军1万人，掘地3尺也要给我找到人。宋君兰，你真的完了，这就是你嘴硬口口声声仅仅陪睡的玩意儿。王爷，有人求见。什么人都不见。是苏姑娘的弟弟苏全。让他进来。怎么跑到这儿来了？我姐姐是不是被人跑走了？听谁说的？全城都在戒严，都在找人，我听见搜查的侍卫说的。放心，会找到的。姐夫，你一定要把我姐全虚全影的找回来啊！她要是出了事儿，我爹娘都活不下去了呀！一声姐夫叫得宋池心头一跳。放心，我会全力以赴，一定把你姐姐好好的带回来。苏角角醒来时，后脖子疼得厉害。苏角角没敢睁眼，搞不清周边状况前，他也不敢轻举妄动，手脚无力，脑袋昏沉，大概给他服了什么筋骨松软的药物。醒了，装睡呢。苏角角无奈地睁开眼睛。你们是什么人？为什么要抓我？你是苏角角？哦。宋君兰竟然喜欢这种货色，除了好看没点意思。苏角角继续扮演胆怯的小老鼠。你放了我吧，我可以给你很多很多钱。很多钱？有多多呀？你想要多少啊？10万两白银，有吗？没有，但是不能够露怯。才10万两啊，不算多。你放了我，我给你这点银子。哟，还是个小富婆呀。可惜呀，这趟不为银子。完了，这人不图钱，那就是要图他的命啊！那就是要图他的命啊！难道说有女人爱慕宋池，将自己视为情敌？我除了有钱也没有别的了。说实话，我虽然名义上是王爷的爱宠，其实都是假的。哦，假的？怎么说？我如果说了实话，公子能放了我吗？我先听听是什么情况。公子也看出来了，我这种性格上不了台面，王爷其实也不待见我。他有个红颜知己，视若性命，为了保护他，就让我给他打掩护。哦，那女人是谁啊？据说是和他从小一起长大的表妹，青梅竹马，两小无猜，两情相悦，感情甚笃。对不住了，刘青儿，先拿你挡一挡灾，保命要紧。我就说嘛，你这种可怜的胆小鬼，宋池如何会瞧上啊？公子英明，王爷特别的厌恶我，连手都没有牵过。我这脸长得也行啊，怎么就……行了，别哭了，我抓错了人，我都没哭呢。你真有10万两白银？有的，我家除了有钱，也没有别的了。10万两白银，也就是毛毛雨了。
公子，我想如厕。快去。公子，我没劲儿。鬼婴，抱他去如厕。这样那样的比划了好几下，不知道如何下手。抱个人都不会，笨死得了。直接上前将苏角角一把团抱在怀里，苏角角小脸趴在桃花眼的肩头。他们在一座岛上，岛上有几层的阁楼，下面就是滔滔江水。估计不错的话，应该是临安城东南方向的庆阳湖。要我帮你脱裤子吗？苏角角脸上一红，装得羞答答的。有劳公子了。操，这女人竟是个花痴，想得美。男人躲避病毒一般，快速地跳了出去。苏角角赶紧悄悄走到窗口，向外面仔细打量。这个房间的后窗户是一片灌木丛，那里没有人把守，往下几十米就是湖水。如果他速度足够快，顺着这里跑下去，再跳进湖水里，他有自信游出去。好了吗？还没有，有点闹肚子。为了加速，一边提着裙子，一边光着2条小腿，在灌木丛里头奔跑。主上，江南王出动了大量南虎军和所有羽林军，正城里城外的严密搜索，已经有暗卫向我们这边寻来。这能是一个对不宠爱小妾的态度？鬼婴，把他从公桶上抓过来。他在闹肚子，没拉完也给我弄来。这是个有味道的任务，那2条雪白的小腿尤其的醒目。我操，跑得还挺快啊！苏角角还有10几米就跑到湖边了，却被人一把掐住了脖子。你这个满嘴谎言的小老鼠，差点被你骗过去。求公子不要杀我，我知道错了。公子英俊超凡，我对公子一见倾心，公子留下我可好？宋君兰玩过的女人，本公子才不稀罕要。快看，会接！桃花眼下意识转头的瞬间，苏角角狠狠地将一根簪子刺向了他的颈动脉，一股鲜血喷涌而出。真会伪装呀！敢伤了我，我定将你抽筋剥皮。苏角角懒得和他废话，趁着他失血脱力，搬起来一块石头朝着他砸去，竟然失去平衡，一个趔趄跌坐在了草地上。苏角角转身拔足狂奔，来到湖边，毫不迟疑，扑通一声跃入湖水中。主上，你受伤了。别管我，去抓那个该死的女人，她刚刚跳湖了。鬼婴愣了一下，迅速跃入湖中，很快就发现了苏角角的身影。他很聪明，竟然潜到了水底。在他抓住他手腕的同时，他一个转身，将他2手拧在身后，挟制着他浮上水面。宋君兰的爱妾，果然非比寻常。10年来，你是伤我的第一个。你想要我性命，伤你只不过是我的自保。这世上没有不能谈的买卖，留我性命，条件你随便开。有意思，伤了本阁主，你还想活着？目光肆无忌惮地扫视着他的全身，丰盈傲人的胸，不堪盈盈一握的纤腰。宋君兰看上的女人，果然是世间极品。你说，等宋君兰找到这里，发现她真爱的女人已经被箭射成了血刺猬，她会不会气吐血呀？我给你20万两白银。老子玩死你，既能气死宋君兰，还能得到10万两黄金，稀罕你那点钱吗？他的命竟然这么值钱吗？这么舍得下血本啊，宋君兰，这肯定是你的烂桃花。鬼婴，将这女人给我绑在架子上，我要拿她练剑法。你何必与宋君兰为敌呢？你的雇主虽然能给你很多钱，可你值当因此而得罪江南王吗？我实话实说，我确实是宋君兰的心头好。你拿我跟宋君兰谈判，我保证他会同意给你20万两黄金。阁下也是一方首领，懂得审时度势，权衡利弊，请你务必考虑一下我的提议。哼，你还真是巧舌如簧，我差点就被你劝得动心了。
可惜伤我的人，我不玩死我心里不痛快。主上，先给您包扎伤口吧。不急，等我玩会儿再包扎不迟。话音刚落，手里一松，利剑嗖地飞出，紧紧贴着苏角角的脖子而过，噌的一声，狠狠地钉在了后面的木架上，剑头划破了苏角角的脖子，苏角角疼得直抽冷气。这是他来到古代3年来第一次正经受伤。这细皮嫩肉的，衬着鲜红的血，真是赏心悦目呀！主上，不好了，江南王他们往这边来了。还挺快，一口气放上来3支箭，对准了苏角角的心口窝。小美人，时间紧急，咱们就玩个痛快的。去了阎王殿，记得下辈子别再遇到我。3支利箭直直射向了苏角角的心口，是不是死了他就能够回到现代了？宋池得到消息，踏上庆阳湖的小船上时，心底莫名的就发慌。距离湖心岛还有20丈远时，宋池看清了苏角角的现状，他被绑成了靶子，而那个一身红衣的妖孽男似乎对着他邪魅一笑，然后朝着苏角角放了箭。这一刻，宋池的心跳几乎停滞。角角！生死瞬间，他根本没有思索，双手凝气，汇聚所有炙热内力与掌心，猛然翻转掌心向前方推去，一柱纯阳之气破开空间，以雷霆之势凌厉冲出。3支箭雨在苏角角身体1尺前猛然停住，停了几秒钟，接着被狠狠地推出去了几丈远。我去，射过来的箭还能奇奇拐弯呢！只见桃花眼愣了一下，惊恐地看向一点点破镜的宋池。镇龙诀9层天，江南王竟然武功如此高强。行呀行呀，宋君兰竟然隐藏得这么深，哼，今天也不算白来一趟。主上，我们敌不过宋池，赶紧撤吧。桃花眼遥看了一眼还蒙圈着的苏角角，爱骗人的小老鼠，咱们后会有期。迅速撤离。主子竟然用了镇龙诀，为了一个女人就这么暴露了。宋君兰，你真是……小船很快来到岸边，宋池迫不及待，第一个跳上岸，快速来到了苏角角身边。有没有事？哪里伤着了吗？哪里疼告诉我。一边将他拥进怀里，搂得紧紧的。好了，过去了，不怕了啊！以后不会了，我会护好你的，护好你。刚才和死神擦肩而过，现在安全了，整个人软在了他的怀里。你怎么才来啊？我差点就死了，那个疯子要弄死我，吓死我了。对不起，是我不好，我来晚了，还好你没事。又抱紧了他，恨不得将他揉进身体一般。苏角角难得安静地依偎在他怀里，听着他砰砰跳得飞快的心跳声，渐渐安心下来。哦，这才知道为什么电视里都那样演，经过死亡线的人们要拥抱，原来拥抱可以让人寻到安全感。宋君兰，你司令智昏了吗？你竟敢暴露镇龙诀！自从有了这个女人，你就变得不像你了。为了这么个女人，你竟然不惜暴露自己的真实实力，还将镇龙谷陷入危机，付出这么多代价，你昏头了吗？舒云川从江回腰间拔出来刀，向着苏角角砍去。置大局于不顾，不如除掉这个才行。谁也不能伤他，你也不行。舒云川被那股真气震得向后退了好几步。宋君兰，不就一个女人，你何至于此？暴露的后果我一人承担。值得吗？值不值得是我的事。舒云川，我再警告你一次，胆敢伤他分毫，你我割袍断义。你宋池将苏角角护在怀里。我若连自己的女人都护不住，我还算什么男人？你说过不会影响大局，你自己说的。心口涌上来的寒气越来越多，还没来得及扭过去他的脸不让他看，一股腥甜就喷了上来，眼前一黑，整个人轰的一声栽倒在地。
宋池，你怎么了？王爷耗尽了所有的纯阳内力，内力虚空了，有点走火入魔的迹象。那别愣着了，赶紧回去让大夫给他看病。将宋池抬上船，苏皎皎守在宋池身边，心里有点七上八下的，说不清是什么滋味，禁不住也想问一下宋池，你这样图啥，值得吗？舒先生，咱真人面前不说假话，你是不是喜欢宋池啊？妖女，不要胡言乱语，你无耻、卑鄙、下流！这又不是什么丢人的事，喜欢又不分性别的，我很开明的，能接受。舒云川没有扇子可以摇了，气得用手呼闪着。老爷夫人都吓坏了，少爷平时没心没肺的，好像只知道玩乐，心里呀还是懂得疼姐姐的。给家里送信了吗？送信了，我让江三过去送的信。他说老爷哭的2只眼睛都肿了，肿得像是铃铛一样。江三，你和他挺熟的，他不是王爷的暗卫吗？你还能指使得动他？可乐满脸的理所当然。王爷病着呢，他不就闲着吗？既然闲着，为啥不能去跑个腿送个信？我家可乐有社交牛逼症。对了，小姐，我觉着舒先生有点奇怪。你也看出来了？那谁能看不出来呀？有眼的都能看出来。果然咱们主仆一心。舒云川那家伙还不承认呢。哼，你问他了？问了呀，他死不承认。嘿嘿嘿，你问他，他肯定不好意思说呀。我猜着他偷着暗恋小姐你应该很久了。慢着，咱俩好像说岔劈了。舒云川哪里是喜欢我呀？人家明明钟情于宋君兰嘛。我2只眼睛看得准准的，错不了。舒先生今天偷偷看了你好多次，含情脉脉的。脉脉个屁，他那是恨他恨得牙痒痒，恨他入骨。可乐呀，你该去看看眼疾了。爱和恨你根本都搞混了。经过江医用内力给宋池疗伤，又有辅医的汤药，宋池的情况很快就平稳了下来。宋池在床上足足睡了3天。苏皎皎每天去探望宋池一下，问一下他的身体状况，然后该去干嘛就干嘛。保守的古代人看到现代的服装和走秀，简直了，疯掉的视觉冲击感。抹腰带，解开衬衣3颗扣子，手摸自己胸，转身，视线投过来。好，不错。苏皎皎，你个坏女人，害得我都想男人了。想也是白想，你还要等着嫁人的。嘿嘿，是不是等我嫁人了，就能睡你这里的男人了？渊玉最后一个上场，她穿着改良过的古风长袍，雪白的上好绢纱，飘飘渺渺。我要他，能和渊羽一次，我死了都愿意。我也想渊羽，但我不想死。怎么就你啊？他呢？我帮你处理政务啊。没问你。苏姑娘去娱乐城了，这几天她都在忙这事。别人为了她都受了伤，她也不说踏前事急。苏姑娘回来了。往床上一躺，盖上被子。你就说我病严重了，让她过来照顾我，1个时辰内别过来打扰。哦不，2个时辰。主子，江医说您现在的身子不宜过度劳累。他懂什么？男女之事根本不累，那是享受。按我说的办。苏皎皎听说宋池的病又重了，急匆匆地端着1碗药进来。王爷，你感觉怎么样啊？你没事就好，我就安心了。人家都要病死了，还对他如此关心，苏皎皎不免有点自责。哪里不舒服啊？这里疼。完了，那是心脏啊！这家伙不会是运用了那个什么诀太狠了，心脏出毛病了吧？古代没有速效救心丸啊。江医怎么说？他不是擅长治疗内伤吗？我叫他再给你瞧瞧。
不用教他。你这里不是疼吗？本来今天醒来时已经好得差不多了，可没看见你在身边，我一急，病情就加重了。你多陪陪我，肯定就好得快了。苏角角就觉得这家伙话里话外，奇奇怪怪。哦，趁着药的温度正好，快把药喝了。你喂我。一贯强大霸道的男人突然变得这么娇弱，真是让人有点消化不良。病人最大，没法，喂就喂吧。一手端着碗，一手用勺子舀了汤药，喂到宋池嘴边。宋池喝了一口。这么苦啊？你一个大男人还怕药苦啊？羞不羞？谁怕苦了？不怕苦，你倒是一口气喝完啊！老天神，他妈的，这也太苦了！心里咆哮着，脸上还要竭力地绷着。一抬眸，看到苏角角咬着小白牙正偷乐呢，这才反应过来，被这女人捉弄了。别说，一点都不苦，还有点甜。苏角角撇嘴，细腻的鞋。下一秒，男人捞住她的脖子，将她扯过去，封住了她的唇。她正愣时，她的舌已经是登堂入室，风云作乱，淡淡的草药香蔓延开来。宋池，你个死畜，非害得别人一起苦，坏透了！你我一体，有难同当。呸！谁和你一体啊？想不想一体啊？苏角角愣了一下，才明白他的话有多污，脸上一热。才不想！可是我想呀。病得都快不行的人了，还成天想七想八。我不想七，也不想八，我只想角角。苏角角狠狠一推他，将他推倒。没事吧？我忘了你有内伤了，不好意思啊，要不要让江依依进来？他来也没用。为什么？他看不了了？我这内伤只能角角给补。不待反应过来，他已经被男人一把扯进了床里面，接着一个利落的翻身将他压住。宋君兰，你也真是够了，身体还没好透呢，那里就开始想着逞威风了。好没好透，待会儿见分晓，让角角给我检查。苏角角略一反抗，宋池就装内伤，说痛啊痛，吓得苏角角立马就不敢乱动了。屋里的温度越发热烈，床几乎要散架了。某个病人一边叫着痛，一边气势如虹。苏角角累得要撑不住时，才恍然大悟，该死的男人一直在骗他。这回是我不好，没控制住力道，下回一定注意，别气了。哼，男人床上说的话，我要是信了，我白吃这些年的米饭了，必须赔偿。好，赔，你说怎么赔就怎么赔，行不行啊？娱乐城开业那天，你必须亲自到场剪彩。好，都应你，成了吧？至于吗？还非要抱？我们小姐腿都软了，还不是怪王爷？哼！江回被堵得一噎，这次停职回来，他怎么地位越来越低了？哦不，他没变，变的是这丫头，她越来越有恃无恐了。当晚，王府里传话，说是老夫人救急犯了，让宋池回去瞧瞧。宋池急匆匆地赶到王府。母亲可好些了吗？哎呀，我这把老骨头也撑不了几年了，可怜你表妹啊，去了杭州待嫁，孤零零的一个人。行了，母亲，柳晴儿的事不能改变，多说无益。你可知道，晴儿在杭州伤心悲痛之下上吊自尽了，还好抢救的及时，才没有酿成大祸呀。君兰啊，她和你一起长大，又是你姨母唯一的血脉，你不看僧面看佛面，就让她回来吧。她不想嫁杭州那家，就别再勉强她了。宋池冷笑道：哼，上吊自尽，不是没死吗？
耍这些心机手段更惹人厌恶。不嫁人，那就直接送去家庙，或者送去毒酒一杯。你的心肠就这么硬吗？你这是想要气死我吗？天色不早了，母亲早点休息吧。宋池刚刚走出母亲的院子，就看到了大嫂身边伺候的林妈妈。王爷，大夫人请您一步，有事相商。王爷，大嫂不必多礼，有什么事说吧。啊，下个季度各庄子上供的银钱都到账了。这些杂事大嫂自己看着处理吧。还有一桩事，事关我大哥的孩子浩儿。何事？王爷也知道，我只有嫣儿一个女儿，一直将浩儿看作儿子一般疼爱。这不今儿个，他和学堂里的同窗发生了口角，对方将浩儿打得头破血流。宋池沉默着，心里已经有点厌烦了。大嫂准备怎么惩治对方？我已经让人将那个孩子抓去了徐府，怎么着也要让我大嫂出出气，好好教训教训呀。另外，这孩子必须轰出学堂，以儆效尤。行，就按大嫂说的去办吧。宋池急匆匆地赶回明月院，正赶上苏角角对镜抹香香。绑架我的那个红衣男子，他说漏了一嘴，自称阁主，你可有什么线索？应该是第一大杀手组织雾影阁。他说有人出价10万两黄金买我的命，你觉得那人是谁？他的话不能尽信。苏俊兰，你别想含糊其辞啊！我这条命还没有那么值钱，如果猜得不错的话，想要我命的肯定是个女人，还是个喜欢你的女人。你说，能有那么多钱又很迷恋你的女人，到底是谁？是不是不累了？不累，我们再研究一下书里的新姿势。不说拉倒，纸包不住火，早晚我都能知道。我警告你啊，一旦他再威胁到我的性命，我就和你一刀两断。我保证以后不会再有类似的事发生，不许再说断不断的，我要缠你一辈子。哼，一个破落户的贱皮子，竟敢打伤我儿！我们徐府是你们惹得起的吗？徐府的夫人左氏将苏家3口压在院子里。是徐浩先打的我，他还骂我姐姐，我这才还手的。下人狠狠地扇了苏全一个大巴掌。我呸！下贱胚子！我儿子打死你都是该的，在我儿子眼里，你们这种人连条狗都不如。来人，把这小子的手给我砍了！不可呀，不可！我女儿是江南王的爱妾，你敢动我们，我女儿会替王爷做主的。娘，你别听他们吹牛，他家闺女只不过是王爷的一个外室，什么爱妾？我呸！王爷的外室，哎呦呦，真是吓人呐！过街的老鼠也敢乱叫唤了。来人，给我砍了那小子的手！不要啊！求求你们不要伤害全儿，只要你们放过他，我们倾家荡产都可以。哼，娘，先让儿子出出气，出够了气，把他们都杀了，丢去乱葬岗。小姐，大事不好了！家里出事了。昨晚少爷被徐府扣住了，老爷夫人去徐府赎人也被扣下了。哼，好个金南节度使，天王老子也不敢这么私自用刑啊！走，我们去徐府，将8将9，保护我的安危呢。你们一共有几个人？除了我们俩，还有4个。我要打去徐府，你们帮不帮我？我们只负责保护姑娘。小姐，只要你打上徐府，肯定挨揍，那时候他们就要出手了。你将此事立刻汇报给王爷。事关京南节度使，事关政局，王爷估计不会向着苏姑娘。开门！
我是上门来找茬的，有种的和我们真刀真枪的干。大门打开，苏角角一棍子抡过去，哼，废物点心们，有胆子就打死本姑娘。这小娘们上门送死，哥几个给她点颜色瞧瞧，上！别打死了啊，留着让哥先尝尝鲜。江三带着几个暗卫从天而降时，先一脚踹飞了这个想要尝鲜的混账小子。还尝鲜？爷先替主子废了你！几个人一路边打边冲，很快就找到了后院里。第一眼正看到徐浩举着棍子使劲儿地打着苏全，苏全浑身是血，趴在地上一动不动。小全子抡着铁棍狠狠地敲打在徐浩的胳膊上。疼死了，疼死了，娘，救命啊，娘！小全子，小全子，姐姐来了，你应我一声啊！还没死。江三，你带他先走，去找大夫。我奉命保护姑娘。先带他走，我怕我弟弟熬不住了。我求你了，江三，先带他走，我拜托你了。你带他去找林清源，他医术高明，而且会全力以赴。没说什么，运用轻功，抱着苏全瞬间腾空而起。这是怎么回事？他们怎么闯进来的？来人呐，给我狠狠地打，打死他们这些贱人！剩下的4个暗卫围在苏角角的周边，凌厉狠辣地解决着围攻上来的人。苏角角趁空给他娘解开绳索。角角呀，你可算来了，你弟弟要被打死了，快救你弟弟呀！弟弟已经救走了，他不会有事的。娘，你别怕，女儿带你们回家。我的儿啊！王爷，急报。何事？快讲。苏姑娘的父母和弟弟被荆南节度使徐家绑走殴打，苏姑娘去徐府救人去了。突然联想到昨天晚上大嫂说的事儿，难不成和徐作广儿子发生矛盾的人是他小舅子苏全？哼，宋君兰，那是徐府，是荆南节度使徐作广的家。那又如何？如何？你别跟我装傻。徐作广现在被朝廷正盯着，他手握重兵和铁矿，他倒向谁，事关重要。那也不能让我的女人吃亏。本王还以为看错了，竟然真是徐大人呢。徐大人不在鄂州驻守，怎么来了临安城啊？拜见总督大人。徐某今日刚刚到达临安城，只因家母忌日将近，这才从鄂州专程赶回。徐大人，好久不见呢，一如往昔的英姿飒爽啊！徐某真是荣幸啊，刚回临安城就能见到王爷和舒先生。徐大人舟车劳顿，快进府歇息吧。改日舒某请徐大人喝酒，给徐大人接风洗尘。王爷，总督府里尚有公务，我们尽快移步吧。这是暗示宋池，不要多管闲事。徐大人，你这虎视眈眈对着一个姑娘家，又是为哪般呢？回王爷，这女子带人杀进我家中，大杀行凶，重伤五儿，殴打5妻，简直目无王法。徐某正准备将她拿下，狠狠惩治。突然伸手轻轻挑起苏角角的下巴，苏角角抬眼和他对视，水眸清澈。我怎么不知我家角角还有这份能耐啊？怎么，王爷认识此女？瞧你手都弄脏了，有什么事情让侍卫们来办就好了，或者派人知会我一声，用得着你亲自跑一趟吗？怎么吓坏了？你平时乖巧懂事，绝不会无事生非，今天跑徐大人家到底是为了什么？认识他以来，他在政务上一贯是清明理智，他如何会因为他而和荆南节度使闹掰呢？实在是关乎家人的生死，我这一着急却忘了告诉你。我倒不知线下还有敢欺负角角家人的。我弟弟在学堂和徐少爷发生了一点小矛盾，徐夫人爱子心切，就将弟弟和我父母
都抓来了徐府，好一顿殴打。我要是来的再晚一会儿，王爷您就见不到我那可怜的弟弟了。什么？我那小舅子没事吧？所有人都惊着了，连苏角角都愣了。只有王妃的弟弟才能算是王爷的正统小舅子。我让江三带着他先去看病了，生死未卜。徐大人，你家人重伤了我小舅子，这笔账该怎么算啊？哎呀，徐某消息不灵通，竟不知王爷已然成亲了，这位竟是王妃了。哼，什么王妃呀？老爷搞错了，这苏家姑娘只是王爷的外室。胡说，肯定是你弄错了。外室，王爷如何会成小舅子呀？哼，这全临安城都知道，商户苏家女给王爷当了外室，就她的身份，能嫁给王爷当王妃吗？徐某着想了，看来是王爷跟我开玩笑呢。巧巧，走，我们回家。王爷，我徐作广的妻儿不能白白被打，这人我要留下。哼，徐大人，你这是要从本王手里抢人呢？如果真是王爷的妻妾，徐某自然不敢，但他一个外室，算不得王爷什么人。本王日日都离不得角角，没有他在身边伺候，本王就彻夜难眠。徐大人是忠臣良将，想必定会关心本王的康健。王爷，您这是非要将本节度使的脸面踩在一个外室的脚下了。细论起来，你徐家不占理，本王不再追究小舅子重伤的责任，此事两清。一个商户的贱命，如何能与我儿相提并论？今日若是不能将苏家人惩治，我有何脸面带兵领将？还请王爷三思，莫令属下心寒。这话已经近乎是威胁。君兰，给节度使大人个面子。好，我留下。苏角角和徐作广对峙这么久，宋池都没有动情绪，反而是苏角角这一句话，气得他的胸膛剧烈的起伏着。徐作广，他人本王是必须要带走的，想动我的人，你尽管放马过来，本王等着。江南王，你这是欺人太甚！哼，是又如何？说完，一拽马缰，驾马离开。徐大人莫气啊，气坏身体没人替，我们家王爷鬼迷心窍了，回去我一定好好劝他，一定给徐大人一个满意的交代。这话说的，舒云川自己都不相信。对不起，给你增添麻烦了。苏角角，你刚才什么意思？你逞什么能啊？不信任本王护得住你？苏角角有点懵，这人气的竟然是这一茬儿。今天谢谢你啊。小笨蛋，以后不许亲身涉险，万一出个什么事，你让我如何？你如何？宋池脸上一僵，别扭地说：我如何再找个像你这般陪睡让我满意的女人？爹，弟弟在济世堂治病，你放心吧。你把苏全送去了济世堂，哼，还真是关键时刻见真情啊！就那么记挂着林清源啊？在临安城，林清源的医术首屈一指，我弟弟生死攸关，我自然是要选一个最好的大夫。是啊，这样你就能趁着探望弟弟的时候，见一见你那英俊的前未婚夫了。宋君兰，你今天干的这叫什么事儿？前几天咱俩讨论时还讲好了要拉拢徐作广，怎么你今天就昏头了呢？再说了，女人千千万，也不是非得苏角角不可吗？哦，你昂什么昂？目前就是非他不可。真他娘的想骂人，想爆粗口啊！没他之前，你那26年不是照样过得好好的？对，26年才能有一个他，实属不易呀。主子，苏姑娘去济世堂看望她弟弟去了。宋池噌地站起来。
我就说嘛，哼，看弟弟，不知想看谁呢？哥，苏姑娘来了。娇娇，娇娇，小泉子在里面，进去吧。病人身子很虚弱，不适应进去太多人。别担心，已经没有性命危险了。得亏送来的及时，再晚一会儿，大罗神仙也救不了。谢谢你啊，清源。我们之间还客气什么？这样太辛苦你了，不如晚上我守在这里，你去抽空歇歇。你能留下更好了，我陪你一起守着小泉子。就听到后面传来一声冷哼，宋池含着一张脸走了进来。得亏林大夫全力救治小泉子，否则他就完了。林大夫是个好大夫，照顾苏全这么辛苦，功不可没。哦，林大夫对我小舅子如此关照，本王确实应该表示感谢。那就赏你黄金1000两，再赏你2个美人侍奉你左右。多谢王爷美意，只不过清源一介布衣，不像王爷，可以左拥右抱，3妻4妾。清源答应心上人，此生唯他一人。本王虽然身居高位，却洁身自爱，从不滥情，也只有皎皎一人。哼，王爷的爱宠也只不过是暂时的喜欢，对皮囊的贪恋，不似清源情意深似海，乃是日积月累的真心爱慕。林清源，你他娘的！苏皎皎一看事情不妙，再聊下去就要聊出人命来了，急匆匆说：“王爷，苏全我也看过了，咱们回去吧。”江1、江2轮流照顾苏全，江3回去将库里上好的补药都送过来，再让我的御医过来给苏全看诊。谢王爷。走。宋池牵着苏皎皎的手，沉着脸走出去。王爷，林大夫医术不错，给苏全治疗都很对症，只不过……怎么？只不过苏全被殴打的伤势太重，腿上的筋脉多处断裂，今后恐怕不良于行。那么活泼好动的一个孩子，如果今后双腿废了，成了个残废，他得多痛苦。君兰，老天爷相助啊！何事？他儿子徐浩被苏姑娘打得一条腿断了，据说医药无效。他听说王爷手里有一颗珍贵的再造丹，想求此丹给儿子重塑筋骨，为此他愿意贡献出2座铁矿山交换再造丹。宋池眯起眸子，仅此一颗再造丹，给谁呢？君兰，你还迟疑什么？一颗药丸换2座铁矿山，这也太值了。苏全的腿也废了。宋君兰，你不会为了讨好你那个小妾，要将如此珍贵的药丸给他弟弟吃吧？苏全如果成了残废，他余生会很痛苦，他姐会更伤心。宋君兰，难道你还没看清吗？人家苏皎皎心里压根就没有你。宋池呼吸猛然停滞。哼，就算你对他再好，为了他赴汤蹈火，就算你把你的一颗心捧给他，他照样不爱你。宋池心如刀割。够了，别说了。我偏要说，这些话我憋了很久了。你俩本无缘，全靠你强权。天底下那么多好女子喜欢你，你不要，可你偏偏要选一个不喜欢你的。你如果能像你自己标榜的那样，只当个陪睡的消遣也就罢了，可你呢，一头扎进去，泥足深陷不可自拔。人家苏皎皎一直置身事外，理智心硬，偏偏是你倒成了个大情种。你说你傻不傻？你够了，别说了，我心里有数。我对他没动情。切，我信你个鬼！当晚，为了安全，苏家夫妻住在了总督府。皎皎，你跟了王爷这些日子，他对你怎么样啊？挺好的，你们尽管放心，我在哪里都不会让自己吃亏，我每天都过得特别开心，真的。你对小林大夫怎么想的？他这些日子去咱家2趟了。
什么？他去做什么？说是给我们俩请个平安麦，还送了好多礼品。闺女，你是不是答应了他，跟王爷断了之后就嫁给他？我没有啊，我哪能说这话呀？可我瞧着小林大夫那孩子，对你存的心思还挺重。爹娘，下回他再去看望你们就坚决地告诉他，别让他再等我了。这么好的男人，别人求都求不来，你还往外推。就按你说的办，真不行，下回见了小林大夫，我给他介绍个姑娘。这总督府的点心果然不一般，又香又糯。哎，我要是有个正经女婿，还能颐指气使，让他经常给我送点心。哎，可惜呀。可惜什么？老天神呐，为毛他每次偷说个王爷的坏话，总能够被他给听到？都不是外人，就不必那些虚礼了。你们是长辈，都坐吧。那我真做了啊。刚才王爷说啥了？不是外人，他们是长辈。这是认识王爷以来第一次被王爷当成个长辈看。您爱吃府里的点心，今后每天做出来都让人给您送一些。苏东阳震惊不已，嘴巴张得老大。宋池又补充了一句：还想吃什么，想要什么，尽管让人传话来，江回或者罗管家都能给你们办妥。多谢王爷，这么麻烦倒是不必了。多点枣泥馅的。苏角角洗漱完躺下之后辗转反侧，宋池挨着他躺下。怎么了？今天举着棍子打人，胳膊酸疼。哼，真有出息。说着捏起他的胳膊给他解乏。腿也酸，小腿。咱俩到底是谁伺候谁呀？虽然这样说着，还是开始给他捏腿去了。宋池枕着自己胳膊，定定地看着女人的睡颜，低头亲了亲她的唇，又情难自禁地一路顺着向下，密密细细地吻。不爱他就不爱吧，还好他在他身边，尚能拥有他。你吃了吧，我们胃口都有限，晚上不乱添夜食。给我的。就你贪吃，不给你给谁？嘿，这是什么呀？这么香！乌鸡肉糜羹炖了1个时辰呢，吃不完就剩下，别又胖一圈。夜色挺好看。可乐端了碗香扑扑的肉糜羹，很咸吗？去树上待着执你的琴。可他为啥去江酒房里了？江回一个趔趄，差点栽倒。哎，江回，你瞬间脸色为啥这么难看？抬头望天，就觉着这夜色真他奶奶的，看了就心烦。哎，你听说了吗？有人把荆南节度使儿子的腿给打断了。哼，谢谢，此人就在你面前。哎呀，飞扬跋扈的徐家有人收拾，老娘真痛快。徐家得罪过你？那倒没有，只是纯粹看不顺眼。他徐家不仅霸道，还不讲理，他凭什么呀？哦，对了，还有一桩秘闻，徐作广为了给儿子重塑筋骨，用2座铁矿山去换江南王的一颗再造丸。用1颗药丸能换来2座铁矿山，江南王稳赚不赔啊！如此说来，他误打误撞也算是给宋池帮了点忙。宋老夫人的心急又犯了。母亲，大嫂，母亲不是心急犯了吗？看来是谎报军情啊。三爷别恼，是我求了母亲。有事要说？我兄长今早来传话，说是浩儿的腿被人打断了，医药无效。他那么小的孩子，总不能就此残废了吧？君兰，你手里不是有1颗再造丸吗？那丸药再珍贵再难得，那也没有人命重要啊。再者说了，徐浩不是外人，那是你大嫂的亲侄儿。本王不希望内宅插手我的政务。这哪里是政务，这分明就是家事。
你的心就那么硬，连你大嫂这边都不顾了？三爷，我知道浩儿那孩子打了你外甥的弟弟，你恼了这件事，可三爷，我们才是正经亲戚呀。浩儿再不对，也比那苏家子关系亲近吧。君兰，你大嫂说的可是真的？你竟然为了个外室的弟弟而和徐家不睦？别跟本王提什么外室不外室，我倒是想让她做我的贵妾，人家不愿意而已。外室怎么了？外室照样是本王心尖上宠着的人，照样地位比劳圣子徐家高。哎，夏荷，你怎么来了？难道是我弟弟那边出了什么情况？我哥有重要的事情要跟你说，在聚仙楼3楼碰面。去聚仙楼？你哥没在济世堂？苏全的情况趋于稳定，王爷安排的暗卫保护着他。苏姑娘，时间紧急，请赶紧随我去吧。什么事儿啊？还非要去聚仙楼说？苏姑娘，我哥不会害你，请你相信他。我不是这个意思，就是觉得事关你弟弟的安危。那行，可乐你在这里给我打着点掩护，我去就回。进去吧，他在里面等着你。娇娇来了，坐。清源，是不是我弟弟的病出了什么状况？确实有点问题。怎么？他的腿筋脉多处断裂，今后2条腿都不能站了。什么？没事，我能治好。哎呀妈呀，你这大喘气也太吓人了吧！以后能不能一口气说完啊？娇娇，我不需要你的承诺，不需要你的回应，为什么你还是剥夺了我等候你的权利呢？清源，未来太过不可控，我不想你将青春年华都浪费在我身上。我等你是我自己的事，我愿意空等你，这点奢求都不行吗？苏全的腿我能治愈，但要付出极大的代价。多大代价？我和夏荷的半条命。那算了，我虽然不善良，但还是有点人道的，这样的救法还不如不救。怎么，你还在奢望宋池帮你？他的那颗再造丸只会给徐作广换他的2个铁矿山，即便用我和夏荷的半条命，我也愿意救苏全。清源，你今天有点不一样。对，因为我等不到，只能自己拿。娇娇，我救苏全，你救我，可好？救你？什么意思啊？我吃下了合欢谷，如果不能合欢，将暴血而亡。林清源，你疯了吗？我能怎么办呢？娇娇，让我做个真正的男人吧，做你的男人，求你，现在救我，好吗？什么合欢谷，什么暴血而亡，什么他来救他？苏角角愣了好一会儿，才算是完全消化眼前这个男人的话。林清源，你为什么要这样？为什么？因为我没有其他办法了呀。我一直在等你长大，等你放在我身上的目光越来越多。就在我即将等来胜利曙光的前一刻，你却突然被人从我身边抢走了。合欢谷在一点点发生效用，我这双手什么都做不了，眼睁睁看着本该属于自己的女人一点点被扯远。我好恨自己当初为什么没有强硬一些，早些和你圆房。对不起，是我错了，我不该招惹你，我不该选定你做我的理想夫婿，我没想到你会用情这么深。他将他当成条件合适的结婚对象，以前他对他一直拘谨内敛，从没有过分的表示。他以为他和自己一样，都是为了合适而成婚。你没错，即便3年前你不理我，我一样会缠着你。娇娇，别对我这么残忍，对我公平点好吗？你不爱我，我可以爱你，你想做什么我都支持。我20岁了，一直为你守身如玉，我想要的
不过是成为你的男人，你一个人的男人。越听苏角角心里越慌，趁着他离自己几米远，猛然站起来，迅速跑向门口，用力去拉门，门拉不开。我都这样了，你竟然还想着跑？角角，难道你想我死吗？只要你现在救了我，我就算舍去半条命也愿意救苏全。我说了，你这种相救方式我宁可不去救。角角啊，你不是商人吗？这笔买卖你一点都不亏的。哼，我这个商人从不做情感的交易。那你和宋池呢？你能从了他，为何不能应了我？苏角角顿时气怒，我那是迫不得已，但凡有一丝退路我都不会这样。怎么，你想像宋池一样欺负我？林清源低头去补他的唇，苏角角下意识地偏过脸躲避。哼，这也要躲？角角，别让我伤心了好吗？林清源，你这样逼迫我，和宋池又有何分别？我欣赏的小林大夫一直是个正人君子，从来不会强人所难。可那样正人君子的小林大夫什么都得不到啊。突然他将他一把打横抱起，他置若罔闻，一步步走向里面的卧房，力气大得出奇，苏角角怎么挣扎都无果。林清源，你清醒一点，你这样对我会恨你的。角角，就当可怜一个快死的人，救我好吗？林清源，你别这样，你这样我害怕。不哭不哭，我会温柔一些的。我用我的生命发誓，此生定不负你，只爱你一人。从今往后，我们俩做一对神仙眷侣，相伴终生，好不好？你保证能温柔一些？他略喜的点点头。我保证。可你那什么合欢谷会不会左右你，让你变成野兽啊？就不能吃解药吗？我怕你会失控，伤了我。解药哪有你好？你是最好的解药啊！我的角角，我盼这一刻盼了好久好久。放心，我有分寸，不会伤你的。清源，其实我心里也有你。我嗓子疼，有点口渴，你先给我倒2杯水喝好不好？起身去倒水，刚走了2步，身后似有一道风声，待他想要反应已然晚了。苏角角抱着玉枕重重地砸在了他的后脑勺上，林清源软软地倒在地上，没有了声息。苏角角丢下沉重的玉枕，连忙去打开窗户，从3楼向下打探，看他能否攀爬出来。门突然打开了，林夏荷含着脸进来。苏角角，你也太狠心了，我哥都这样了，你竟然能丢下他？夏荷，你哥今天所做的事情完全不理智，他这样不对。我哥对你用情至深，为了你他都舍弃了，他都服用了合欢谷，你就这样走了，难道让他等死？他会暴血而亡的。说这么危言耸听骗谁呢？依着我对林清源医术的了解，凡是他弄出来的毒都会有解药。刚才我已经知道了，这个什么合欢谷你们有解药。林夏荷微微一愣，夏荷，你哥今天冲动行事，你为什么不劝着他？乱吃什么合欢谷对他身体能好吗？我哪里能做得了他的主？解药带来了吗？快点给他服下去，免得真伤了他的身子。可是我哥只喜欢你，我想成全他的愿望。你糊涂啊，夏荷！你们身在临安城，一旦对我做出这种事情，你认为宋池能放过你吗？你难道要眼睁睁地看着林清源被宋池严刑拷打、殴打折磨？你给我哥解了合欢谷之后，我们就带着你立刻离开临安城。夏荷，事情没有你们想象的这么简单。宋池能够坐拥江南，连朝廷都拿他毫无办法，他的实力和能力肯定是不容小觑。林清源如此得罪了宋池，对于今后真的好吗？他从怀里掏出来一颗药丸，估计是合欢谷的解药。苏角角暗暗地松口气，往门口走。
你照顾好你哥哥，我先走了。放心，这件事情我会保密，不会让宋池知道。刚走了2步，就听到一道清冷的声音：“你不能走。”发现林清源扶着头，缓缓站了起来。我这合欢谷，只让娇娇姐。林夏荷几乎看不下去：“哥，你何必？看在几年的情分上，救我。”林清源，看来一直是我错了。我以为你最起码是喜欢我的，是尊重我的。可是今天看来，你对我所谓的钟情，只不过也是一种占有。既然你们非要逼我，那我就只能跳下去了。娇娇，不可！我了解你，娇娇，你最是惜命，你肯定不会真跳下去的。苏角角心里暗骂一声卧槽，脑子里有点乱，在考虑他要不要真的跳下去。3楼啊！正在彷徨时，林清源向林夏荷伸出手：“解药拿来。”林夏荷满眼的震惊，呆了呆，那才走过去，将解药放在林清源手心里。娇娇，我心里很痛，很难过。总有一天，我会让你心甘情愿做我的女人。说着，将那颗解药吞进了嘴里。清源，你做了个对的选择，我先走了，再见不用送。跑出门的速度比老鼠都快。走，可乐，咱们去总督府。主仆2人来到总督府，和一位熟人正打了个照面。臭娘们儿，这笔账老子记下了，早晚和你好好算。可乐抖了抖，走出去好远，才哆哆嗦嗦的小声说：“小姐，姓徐的真吓人，刚才那副样子要跟吃人似的。姓徐的长得虎背熊腰的，像个狗熊一样。你说他那吨位，晚上怕不会压死他女人？我知道了，不想被压死，除非女人在上面。香依，王爷的那位御医在哪里啊？”“在西边客房。”“哦，我去找他。咦，你怎么没在鸡食堂啊？”“正要禀告姑娘，王爷派人将苏少爷搬到总督府了，更方便李御医给苏少爷诊治照顾。”听到这个消息，苏角角竟然先松了口气。“见过苏姑娘。”“李御医，我只是个商户女，您这礼太重了。您给我弟弟治病，该是我向您致谢行礼。我弟弟的腿是不是筋脉断了，今后不能再站起来了？”“啊，不是治了吗？”“谁给治的？”“老朽刚刚给治完啊。”“能治好吗？”“肯定能治好啊。”“您的意思是我弟弟的腿以后能够像正常人一样走路跑跳？”“那是肯定的喽。”“李御医，真的太谢谢您了，您真是我们全家的大恩人呐。”“李御医，你医术如此非凡，那徐作广为啥没请你去给他的儿子治腿呢？”“没有再造完，华佗在世也治不了他的腿啊，你还不知道呢。你弟弟的腿是王爷给了再造丸，我才用针给他通好的筋脉。”苏角角目瞪口呆，王爷的再造丸给苏全用了？在忙什么？你快来看看，这是我送你的礼物。哦，礼物？本想看看他画的是什么，结果一低头，首先看到低领口那里的一抹凝白，轰的一下，脑子里头充血了。看到了吗？看到了。知道这是什么吗？知道。能不知道吗？味道绝佳，软糯香辛。你知道这是什么啊？他似乎并没有看他的画。跟你说话呢，你看什么呢？啊，一身灰尘，我先去洗洗，回来再好好欣赏你的画。什么人嘛，人家费了这么大的劲儿，想显摆一下，送狗子还心不在焉呢。角角画的什么？你看看，
这是弓弩之类的。哼，聪明。苏角角得意地解说着，我给它起名狙击弩，是现有弓弩射程的好几倍，而且准确性更高，杀伤力更强。你怎么能想到这个？就胡乱想的，觉得你军营里应该是用得上。他总不能告诉他是跟着表弟玩游戏时买过的游戏武器吧？我家角角果然聪慧异常，连这么厉害的兵器都能想得出来。我跟你仔细讲一讲啊，这个狙击弩怎么使用，怎么拼装吧。说着话，很自然地将女孩抱在了自己的腿上坐着。哎呀，别抱着，热。我刚冲了凉，有点冷，给我暖暖。咦，这是什么？果然引开了苏角角的注意力，他马上指着画给他认真讲解。讲着讲着，苏角角才发觉两人变了味道。你到底有没有在听啊？在听呢，你接着说。他惩罚性地吻在他的唇边。别乱动。你认真点儿，我正说到关键点呢。哪儿关键呢？给我看看。宋池，乖，叫夫君。正说正事儿呢，你行不行啊？看来对我有点不满呀。行不行？待会儿要你好看。宋池抱着苏角角，径直走去里面。苏君兰，狙击弩那么重要，你能不能听完啊？两人倒在松软的榻上，他铺天盖地地吻下来，还在糊弄他呢。好角角，你说，我听着呢。哎，算了。精健的美男子正卖力地服侍他，他跟享乐较什么劲儿啊？浮浮沉沉间，不由得感慨，宋狗子燎火技术长进，这要是个男公关，他铁定给他打5星好评啊！可乐给将酒送饭回来，听到屋里传出来的动静，王爷不愧是人中龙凤，这腰力是真好。你怎么知道腰力好？没戴耳朵呀，聋啦。听小姐的声音就知道好不好。我腰力和王爷应该不相上下。可乐看天，置若罔闻。将酒伤过腰，腰没劲儿，不行。你试过啦？你什么都不懂。切，现在没有我不懂的，白天我都看过了。泡在浴桶里的林清源深陷在无尽的黑暗中，仙气缭绕间，他看到了繁花丛中亭亭玉立的女孩。小林大夫，你有婚约吗？小林大夫，你的脸好红啊！小林大夫，你如果不管我抛头露面，今生只我一个，我就嫁给你吧。角角缓缓睁开眼睛，模糊中身前却有一抹窈窕的身影。女孩顿时僵住，几许后，待她视线清晰，看清抓着的人是谁后，眼神一冷，立刻松开手。你在做什么？林夏荷穿着薄薄的中衣，和他一同泡在浴桶里，两两相对。主子，今天17，你又毒发了。我问你，你在做什么？主子，为了你的身子，这次由我来给您解毒。出去。主子，这次不一样，你都昏迷多半天了，东方若真喝醉了，没法给你运功解毒。就算死，我也不许你碰我。出去。何必呢？你为了他守身如玉，可他根本不珍惜你，他不要你。闭嘴，我不想再听一个字，你马上离开。我不要任何身份，我可以永远做你妹妹，我帮你瞒着苏姑娘，这样行不行？敢碰我一下，我就让你死。班春将醉醺醺的东方若真叫了出来，拜托他立刻去给主子解毒。看到树下低声哭泣的林夏荷，别难过了，你很好，是他没有眼光。转身狠狠地扇了东方若真一巴掌。让你多管闲事！
别以为我不知道你什么心思，我再不看，也不会要你这个脏东西。说完，跑去了他的房间。东方少主，我们主子那边快要撑不住了，你看你能不能尽快？走，去给你主子解毒。果然，被充分滋润的女人就是满面春色呀。昨晚有点疯狂，她稍微热情点回应，送狗子她就刹不住了，又凶又重。癫狂时，她一直说要把命给他。小姐，王爷说等您睡醒了，就去议政殿找他，好好讲解一下您画的兵器。唉，这家伙果然是个好政客。娱乐政事两不误，两手都要抓，两手都要硬。小姐说的是她想的那么污吗？议政殿里，舒云川不耐烦地摇着扇子。宋君兰，你够了！你女人送你的礼物，你干甚让我看？让你见识一下我女人的智慧，简直是我的福星。睡饱了？啊，还是困，腿软，腰酸。被自己精心浇灌的小女人，春水海棠一般，嗓子还有点不得劲儿。男人心头一热，瞬间回想到昨天晚上迷艳勾魂的画面。我的错，累着脚脚了。今晚我收着点儿。哼，还什么今晚？这么生猛的夜夜不落，您老也不怕肾虚啊？话我带来了，这次我讲解，不许捣乱。昨晚也没捣乱呀，听得可认真了。说着，牵着女孩的手，带着她一起走进大殿。听说苏姑娘送给王爷个礼物，不知道是绣了个荷包呢，还是画了幅画。哦，果然是画。借画抒情吗？让我猜猜，不是鸳鸯戏水，就是相思红豆。苏角角懒得搭理这家伙，立刻找到高层会议做报告的状态，声音朗朗，简洁明晰。这个兵器被我称为狙击弩，与现有弓弩相比，它的优点有……舒云川渐渐地坐直了身子，扇子也不摇了，听得越来越认真。行了，具体怎么制造，你们自己去费心吧。这是我送给王爷的礼物，感谢他将再造丸给我弟弟服用。一直面带自豪微笑的宋池，听到最后这句话，脸色瞬间就冷了下来。再造丸给你弟弟用，这是理所应当的。我并没有想过你回报什么。我又不是知恩不报的白眼狼，你帮我弟弟的恩德，我铭记于心，回报你我才能够安心。这个礼物满意吗？满意，满意，太满意了。苏姑娘，你简直是王爷的福星啊！苏角角离开后，舒云川围着狙击弩看了又看。哎呀，这简直是神器啊！有了它，我们何惧徐作广的大刀军啊？说起来，你那个小妾啊，漂亮、聪明、会赚钱，除了不爱你，其他都挺完美的。苏角角，必须除掉。妹妹，你是否有了什么计划？只要哥哥出手相助，我就能将那个贱人绑走。哼，今晚王爷要在花船上宴请曹帮少帮主，到时候我要让他亲眼看着苏角角被几个男人，我要刮花他的脸。又被绑了，咱俩的脑袋快要不保了。为啥总有人惦记苏姑娘呀？我去禀告王爷，你继续带人寻找。苏角角眼前的盖布掀开之后，一个围着面巾的女人走了进来，果然长了一副狐狸精的相貌。夫人的眼睛也很漂亮，很迷人。我再好看又如何？还不是被你这个手段俗媚的贱人抢了先。果然是宋池的烂桃花。唉，夫人是有所不知啊，我是被王爷强行留下的呀。王爷他固然有权有势，可我心里并没有他。我有个青梅竹马一直在等着我，我和他两情相悦，我时时刻刻都想着要逃离江南王。夫人，你帮帮我吧，帮我送出临安城，我和我爱的男人都会对你感恩戴德的。你好在哪儿了？肯定是用下作的手段在床上迷惑了男人。
我哪里都没有夫人好啊，只能说男人迷糊起来就跟眼瞎一样吗？夫人，只要我离开了临安城，王爷别想再找到我。男人嘛，时间一长，再喜欢的女人也就淡忘了。再说了，我一消失，王爷心情低落时，夫人恰好能够对他嘘寒问暖，这不正是走进男人内心的好机会吗？到时候君兰愁闷喝酒，他就在旁劝慰照顾。面对自己的温柔小意，君兰大为感动，很自然的就和自己宽衣解带，颠鸾倒凤。夫人，千万不能听信这个小贱蹄子的话呀，他的话未必都是真的。再说了，斩草不除根，后患无穷啊。时辰差不多了，给他服下春药，再给他换上舞女的裙子。已经有女眷到了，夫人，你也该去迎客了。走吧。看着他吃下了春药，没有了威胁，林妈妈和几个丫鬟就那么守着苏娇娇。这药效也该发作了呀。他话音刚落，苏娇娇就开始了扭摆身子，又酥又媚地低吟了起来。那女人准备好了吗？夫人放心，弹琵琶的完了，就是那个女人上场。哼，正好，我上去给东方少主敬个酒。真想知道，当宋池看到被人那个女人，正是他夜夜抱着的爱宠，会不会恶心坏了？要不要给你弄几个小官来啊？昨天刚玩过，有点累了，还是陪王爷说说话吧。我待不久，再喝一杯就要回去了。回哪儿啊？回家，去陪你的小娘子啊。若不是必要的应酬，他宁可天天晚上陪着他的角角画画。昨晚他俩研究画就挺开心的。你们尽情玩，本王还有事，先走一步。徐氏突然走了过来，端着酒杯。君兰，这位就是东方少主吧？我代表王府给少主敬杯酒。原来大夫人是徐节度使的胞妹，难怪气质高雅，容貌绝佳呀。在座的男人们全部都亢奋起来。呀，你们这里的节目好有趣呀。王爷，你今天给安排的节目大手笔呀，竟然玩得这么野，我喜欢。只见薄纱后面，他们都想用眼睛烧烂那层纱。宋池面无表情，波澜不惊的，心里却想，丑了吧唧的一堆肉，看了都污染眼睛，无聊透顶。回家用他家角角给自己洗洗眼。你们玩吧，本王先撤了。徐氏顿时慌了，薄纱还没拉上去，里面女人的庐山真面目还没露出来。宋池这时候如果走了，这场戏不是白演了。三爷，你看，那女子是不是有些眼熟呀？哦，眼熟？不会是王爷认识的那个红粉知己吧？我看着像是金旅阁的女老板，三爷的那个外室。宋池锋利地瞪了徐氏一眼。将那薄纱拉上去，隔靴搔痒有什么意思呀？小爷要看清楚明白的。薄纱一点点拉上去。哎呀，他怎么可以这样啊？太不要脸了！既然伺候了王爷，就该自珍自爱，怎么敢背着王爷做这种事呢？王爷，她真是你的那个小妾？江回，去露出这女人的脸。我不去，那么恶心人。王爷的亲卫，这是什么脾性呀？鬼豹，你去。为毛倒霉的却是我呀？鬼豹一声没吭，径直走过去，用手撩开他的头发。三爷，您别伤心了，女人不值得您爱重。徐氏，你看清楚，那人是谁？啊？徐氏愣了一下，脑子里竟然先想到的是，君兰没叫我大嫂，竟然叫我徐氏。她要叫我归名
该多好啊！夫人，您快看呐！怎么是小茶？之前你为何一直认定他是苏角角啊？大嫂眼睛不好，回头让御医给你看看。多谢三爷。还有，饭可以乱吃，话不能乱说。连忙逃了出去。他要尽快找到苏角角那个贱人，绝对不能够让他跑到宋池的跟前告状。林妈妈，怎么回事？苏角角怎么能跑了？夫人，现在要尽快派人找到他，然后抓到他，直接弄死。如果王爷知道我做的这些事，我就完了。你速速回城里，看看苏角角是否安全。是。苏角角，你到底在哪里？时间倒推到上午，江一猛然冒出来，一脸正色。苏姑娘，我马上就你离开啊。不，还没开始完，我要挖出幕后指使人。从我荷包里掏出来一颗解毒丸，塞我嘴里，没到生命危险时，你别逞能冒出来啊。后来苏角角被喂下春药后，一直没有什么感觉，直到听见林妈妈嘀咕，她才开始卖力表演。红衣女子和3个男人的表演被迫中断，客舱里的汉子们就觉得厌厌的，还好接着就来了个新节目，7、8个妙龄少女穿着西域的暴露裙子，一闪一闪的，既性感又迷人。顿时所有糙汉子们又狂热了起来。最后一个出来的女子背对着所有人，葱绿的裙子勾勒出妖娆的曲线，只是她和其他人的舞蹈截然不同，看上去就像是她不会跳一样。不过她倒是很会现编。宋池的眸子立刻危险地眯起来，一眼不错地盯着这个女人。葱绿裙子的女孩渐渐转过身来，脸上蒙着面巾，顾盼之间倾国倾城。王爷今晚的宴请，小弟特别满意。那个绿衣服的，本少主要了。东方少主且慢，王爷有何吩咐？少主偏爱龙阳，女子不适合你。王爷多虑了，本少主男女通吃。这个女人身材好，看着就有兴趣。今晚就她陪本少主了。宋池脸色瞬间就寒了下来。那劳烦少主换个人吧，这个女子本王看中了。王爷在逗我呢吧？今天我是客，你这主家得先请着客人来啊。这样，下回兄弟定当让给王爷。甩开宋池，摇晃着身子向舞女们走去。宋池想也没想，瞬时出手，直接运用了内力，单掌击向东方若真。那小子武功也不弱，立刻察觉到了，一个闪身避到旁边，满脸震惊。王爷您这是还兴突然对贵客下杀手的？趁着他愣怔的空隙，宋池已经快速上前，扯了葱绿裙子的手腕，将她搂进自己怀里，带着她回到自己座位。江回，大厂。江回纳闷地递过去大厂，就看到王爷毫不迟疑，直接将大厂盖在了葱绿的身上。宋池搂着小女人在怀里，动作极具有占有性，先闭了闭眼，深吸2口气，才贴着女人的耳朵咬牙切齿。苏角角，你竟敢穿成这副样子给人看，真想挖了所有男人的眼珠子。妈呀，这么快就被认出来了，宋池这眼力也太强了吧，你怎么认出来的？你哪里我没见过，没摸过，没亲过，化成灰也能一眼认出。立刻回家。待会儿再走吧，陪我演出戏好不好？不行。待会儿再走嘛。好王爷，好哥哥，就帮我一次呗。老实点。苏角角淘气地对着他眨眨眼，做了个撅唇亲吻的动作，低头亲了一下他的唇，亲完迅速离开，坐直身子。得到消息的徐氏带着众位嬷嬷闯了进来，
他搞不清楚蒙着面跳西域舞的舞女到底哪个是苏角角。三爷，这舞女里藏着逃犯，我要将他们统一带走审问。宋池那么聪明，已经想明白徐氏扮演的角色，正要说话，身边的苏角角突然爆发了演技。王爷，求你不要把我送给东方少主啊！我虽然是南流国派来杀你的奸细，可我一直没出手啊。东方少主他喜欢虐待少女，我若是跟了他，肯定会被折磨致死的。徐氏瞬间瞪大眼睛，苏角角竟然是南流国派来的奸细，难怪王爷突然要将他送人，这是厌弃了他呀。宋池无奈地跟着演戏。哼，你一个南流国的奸细，我没将你凌迟处死，已经算是对你宽待。死到临头了，王爷能不能跟我说实话？当初买通乌影阁绑架我，是不是您出钱做的？不是我，但本王要感谢这位有识之士。江一蒙着脸进来，大叫道：我是乌影阁光明左使杨逍，之前没有完成杀掉苏角角的任务，特地赔偿5万两黄金。大夫人，这是金票，请收下。雾影阁竟然有个什么光明左使，还他妈杨逍。大嫂，这件好事是你做的，还是你关心本王？本王定当重谢你。都是一家人，那么客气做什么？我不相信，让乌影阁绑架我那件事真是你做的，吹牛吧你！你哪有那么多钱啊？我徐家高门大户，不缺那点钱。哼，王爷、东方少主，还有诸位江湖大侠们，你们都听到了，请给我当个见证人。这大夫人徐氏花钱买凶，意欲要我性命。这还不止，刚才他又绑我来，想给我喂下春药，当众和3个男人，还准备划烂我的脸，如此恶毒，如此无耻，何以为人？徐氏察觉到了不对劲，尤其对上宋池厌恶至极的冷酷眼神，他才慢慢的意识到自己刚才是不是上当了。我证明，这都是大夫人设计陷害苏姑娘的。她爱慕王爷，嫉妒苏姑娘，一心想要除掉苏姑娘，取而代之。我操，取而代之，真敢想呀！我竟不知徐氏你还有这等龌龊心思呀！你长得丑，身材烂，就不知你哪来的自信啊！王爷心里有我，对不对？我知道你一直联系我，否则当初不会护着我，给我管家权，支持我坐稳大夫人的位置。那样不过是给徐作广几分薄面，你就是个联姻的棋子，换谁都一样。徐氏不敢置信的一个踉跄，整个人都像被掏空了一般。你恶迹斑斑，本王会将你的所作所为公之于众。即刻起，你被宋家休掉了，将回，立刻回王府，让大哥写一封休书送去徐家。不要这样对我，休我回家，我哪还有脸活着呀？苏角角，穿成这样，看本王如何惩罚你。刚才他就窝了一肚子邪火，低头再看他身上这衣裳，哪里还能压制得住？干脆就地正法。在马车上还真没试过什么滋味。往那里一想，宋池就心头一热，脸上还装作很嫌弃。你瞧瞧，你这都穿的是些什么呀？我也是没办法呀，那徐氏满船的搜捕我只能假扮舞女了。徐氏将你绑来的，又趁机摸了一把他的小腰，眸底越发暗沉。江三江四保护不力，该受罚了。苏角角有点痒，扭着腰躲了躲，声线带着微喘的忍笑。不怪他们，只怪徐氏的手段太刁钻，多亏我机灵，要不然被3个男可就是我了。不许胡说。宋池稍微一想到那个画面，就心有余悸。
那万一是我呢？我会屠尽船上所有人，连我也杀了？瞎说，我会……他压低声音，我会和你连战3天3夜，用自己给你洗干净。好污啊！本该本王一个人能看的，你给那么多男人看了，你说该怎么罚你？这叫啥？当初他还穿过比基尼呢，今天这5裙围的够严实的了。哎呀，就是露了点肚皮嘛，不算什么的。曲线都给他们看到了。他家角角身材火辣，有多妖，只有他知道。可今晚他穿着紧身裙子，那弯弯曲曲的好身材都给那些臭男人们瞧见了。苏角角眼睛眨了眨，想着今晚的事情，毕竟瞒着宋池，做的有点过火。为了捋顺这家伙的毛，还是要稍微哄哄。胳膊搂住他的脖子，缓缓凑过去，在男人期待的目光中，吻住了他的喉结。宋池瞬间失去呼吸，目光都有点涣散，凶狠地吻了过去。他稍稍一回应，他更加狂乱，几乎要将他吞吃入腹一般。在这里你，看你以后乖不乖？你继续吹吧，就你江南王那么死要面子，那么重规矩，你有胆子在马车上胡来？外面跟随着一群你的侍卫，你那薄脸皮敢在车里那啥？我苏子倒着写。好呀，人家还没有试过在马车上呢。王爷，来嘛。这是你说的，待会儿别后悔。这一刻，即便他是要他死，他都毫不迟疑剖出来心给他。苏角角假装很遗憾，唉，就是这马车呀，隔音太不好了，外面还有那么多的侍卫，爱惜王爷羽毛，顾及王爷形象的他，肯定不好意思做太过造次的事情，难受死他。下一秒就听到哧啦哧啦的布料声，苏角角顿觉一凉。角角都发话了，我定当满足你。苏角角有点懵，再次提醒道：外面有人，好多侍卫呢。那又如何？本王怜爱自己的女人，天经地义。苏角角一惊：大哥，你醒醒，这不是你该有的打开方式啊！侍卫们听到了，那多丢人啊！你不顾你江南王的名声和形象了？若本王不能恣意妄为，这江南王当的也没甚意义。你不要脸，我还要脸呢！不是你刚才要的，我反悔了。悔不得，箭在弦上，不得不发。我错了，王爷，你忍忍吧，回了家我再精心伺候你。小骗子，哪回都是我伺候你，不如试试。是你个大头鬼，宋池，你身为王爷的脸面呢？王爷，冷静，冲动是魔鬼。你怕了？对，怕了。你怕了，可本王不怕呀。宋君兰，这么急啊？我真诚的恳求王爷，咱乖乖的回家再说，好不好嘛？不好，所有人退后10丈，让马车随意走。外面的江回嘴角抽了抽，一扬手，所有侍卫无声退后10丈，远远的跟随保护。宋君兰，你为了这点事儿，你可真是……嘘，专心点儿。脑子里不知道怎么回事，就想到了可乐那里。身为苏角角的丫鬟，可乐那丫头就没学到她主子的一丁点儿的温婉可爱。可乐那铜锣嗓，估计这种时候也不会多动听。要是将来他和可乐，房子那还不得找个隔音好的？江一冒出来，怎么突然不走了？想什么呢？没事。
被蚊子咬了，耳朵怎么红了？滚！该消失的时候别出来。好心当成驴肝肺。总算回到了明月院，苏角角累得筋骨松软，看了看周围的环境，有点疑惑。咦，怎么回明月院了？这里洗澡方便，还安静。安静是个什么鬼啊？宋君兰，你不会还没……起的火有点旺。你够了，这么个胡闹法，你也不怕？角角多虑了。我练的绝世武功都是白练的，能强筋健体，恒久不衰。哼，您老是金刚不坏之体，我可是普通的小娇花呀！我不管，我累了，我要睡觉。好，不闹，听角角的，洗完就睡，好不好啊？还算他孺子可教。几分钟之后，宋狗子可叫个屁！累了一夜的苏角角暗暗自省，今后他绝不主动聊这个狗东西了，不经聊，他一聊就疯嘛。看样子里面早着呢，你们都在这儿候着吧，我先去吃个饭。走了几步，发现身后跟着一个人影。谁啊？没吃晚饭啊？怎么啦？多出来一份酱肘子，没人吃，给你吧。可乐没接。画舫上的菜吧，我不吃酒桌上剩的，有味儿。哪能是剩的？我专门从后厨截了一份，好着呢。说完，自己差点咬了自己的舌头，烦躁地将食盒塞给可乐，转身就走了。走的那个姿势，一看就是生气了，也不知道谁气着他。房间里烛火明亮，清美的男子正在自己和自己对弈。主子，东方少主回来了。你自己回来的？没机会下手。以你的身手，都没将人从徐氏手里抢过来。江南王认出来他了，我想浑水摸鱼带走他，被宋池阻拦了。总是和他差一步呢。徐氏出手特别狠辣，多亏那姑娘机智，躲过一劫。哗啦一声，棋盘棋子全都被林清源豁然推翻。哼，徐作广这个妹妹真是不想活了，安排人好好折磨她，别让她死得那么痛快。我们何必出手？现在不是要和徐作广表面合作吗？宋池绝不会袖手旁观，以他对苏角角的看重，回头一定会报复徐氏。他做他的，我做我的，我要替角角报仇，和宋池何关？天下还是不要轻举妄动，以免和徐作广的计划出现纰漏，那就因小失大了。你们一个个的总是因小失大，用大局来阻拦我。我就是因为这些破缘故而痛失了我爱的女人。船只都准备好了，殿下尽快动身吧。今晚不走了，我要带着角角走，明天再试一次。主子，您何必为了一个女人，屡屡让自己身处危险呢？师姐说的对，等到殿下根基稳固，再谋划苏角角不迟。现在，说句不好听的，我们都远远低估了宋君兰对苏角角的重视程度。现在她看她很紧，我们能动手的几率很低很低。不用再说了，我心意已决，都不要打扰我。我要好好布局一下明天的计划。林夏荷气得跺脚。主子，出去。主子太受那女人影响了。之前，主子恨不得为了和苏角角长相厮守，打算一辈子不恢复身份。那就让他明天再试一次，失败了，他也就甘心离开了。苏角角懒洋洋地爬起来。今早听说徐作广的妹妹被王府休了，满大街都在传说徐氏心狠手辣的事情。哦，还听说今早徐氏上吊自尽，没死成，被救下来了。小姐，得亏你英明，早先没继续吃他送来的避子汤，还不知道他会做什么手脚呢。我就是很奇怪，他明明有自己的男人，为什么还会吃想宋池啊？听说宋家大爷特别厌恶他，常年累月的空着他，
他这是小男人想得疯了呗。他也是的，寂寞了不会用浴室，非男人不可呀。哎呦，我家可乐知道的可真多。那是，也不看看我是谁的丫鬟。苏角角心中呐喊：我谢你全家，我可没交给你这些乱七八糟的。总督府里，舒云川、江一、江三、江四站成一排，全都像是没交作业的小学生，正被背着手的宋君兰挨个的教训。旁边不远处，苏东阳一边吃着点心，一边饶有兴趣的看热闹。哎呀呀，只要不凶他，王爷凶别人的时候咋这么有趣呢？江一，你跟着苏角角，此事竟敢隐瞒本王，怎么着？你偷偷喜欢苏角角？我没，有也不准。就算是你暗中惦记本王的女人，我也容不下。主子明鉴，属下根本没有喜欢宋姑娘，属下此番都是被舒先生胁迫。我没有胁迫，属下有文书为证。行吧，到了这受伤的还是他呀。江八、江九身子恢复的怎么样了？已经大致痊愈，就那江九伤口都愈合了，突然不举了。一个暗卫又没有女人，举不举的重要吗？也是，那就立刻让他们俩复职，继续保护苏姑娘。去安排吧。想到某人不举了，江回暗暗的偷乐，然后飞一般的跑了出去。干嘛？有个事跟你说。啥事儿啊？江九不举了。好想笑，但是江回努力的忍住了。哦，他不举找大夫，跟我说有毛用啊？他那啥都不顶用了，你晚上还给他送饭吗？送啊，为什么不送？怎么，你也想给他送？江回一口气噎在胸腔里，差点气绝过去，转身走了。江九刚刚复职过来，仰头看到江回。江回啊，你是不是和可乐关系还成了？能不能劝劝他别再给我送饭了，天天来也不嫌烦啊。江回冷冷地瞪了他一眼。江九一头雾水，什么时候这么小气了？带句话都不肯了。你们继续检查，我去渊玉那里看看。可乐一路跟着苏角角，两眼放光。可乐敲了敲门，推门而入。苏角角走进去，还没看清屋里的情况，可乐就被击晕在地。夏荷，几天没见了，你怎么有空来我这娱乐城了？我哥要见你。真不巧啊，我这边事情挺多的，实在没有空。我哥正在等着你。来人！毫不怜惜的用力反斩住他的双臂，眼前一亮，出现在一个陌生的房间里。苏角角猜测着，林清源应该是让人从娱乐城不远处的院子开始挖地道的。角角，别怕，我没有恶意，我只不过是想带着你一起离开。我不走，家人全在临安，我怎么能走？至于你的家人，到了船上我们再细细商量，先跟我走。接着苏角角眼前渐渐模糊，然后什么意识都没有了。江八江九刚刚交接班。你那里没事吧？目光往江九的裤裆扫了一眼。我都让大夫闭紧嘴巴了，你咋知道的？江回询问大夫时，几个暗卫都听到了，然后就全都知道了。江九没说话。你得这毛病，是不是病中用枪过度啊？我肚子活开了个大口子，我跟谁去用啊我？大家都说什么了？苏姑娘的那个丫鬟，就那个可乐，天天晚上给你送饭。那怎么了？大家都说她喂饱了你，你在喂她。是谁胡说八道呀？老子撕烂他的嘴！他送饭就仅仅是送饭，啥都没干。江八一副
你编，我假装信了的小表情，敷衍的点点头。哦，我这病来得奇怪，既没有过度使用，也没有空的生锈。算了，说不清楚了，反正很奇怪。哦，确实很奇怪啊。只怕是已然迟了。主子，林清源消失了，济世堂所有金银钱款全都没了。当初就不该放他一命。那个小大夫竟然有这番能耐，挖地道啊，还是连夜挖出来的，是不是弄错了？只怕他不单纯是个普通的小大夫。准备战船，速速调集南虎军，码头集合。这船已经到了东海了。过了泰州就能一路畅通无阻了。都到这种时候了，就别瞒着我了，说吧，你到底是谁？他的背景绝对不一般，高官之子，还是王府侯府的公子？娇娇，不管我是谁，我都是最爱你的那个人，我保证今生只有你一个。很多事情不是个人意志能够左右的，尤其当你出生就带着光环，同样也摆脱不掉出生就有的责任。说吧，你的真实身份。我不叫林清源，我本名袁清林，字成业。姓袁？当今圣上是不是也姓袁啊？他是我皇帝。我是先皇的大皇子，前皇后的嫡子，传言已亡的前太子。我靠，太子，前太子，你讲真的？但他竟然一个不小心，差点捅了皇家的窝。我母后生下我之后没多久，就发现她中了气毒，接着噩耗接踵而至，我也中了气毒。我母后将唯一一颗百灵丸给我服下，减轻了我的毒。为了保全我，她弥留之际将我托付给神医林九雷。得亏没成啊，得亏没一步到位和他圆房。假如他睡了前太子，这后续麻烦可就太大了。娇娇，我知道你并不爱我，可我比他早，比宋君兰来得早。你我相识这几年，就算不爱，也总归有点情分吧。娇娇，我们就当宋君兰不存在，就当这段没发生，我们俩回到原有的轨迹。你嫁给我，我爱护你，一生一世一双人，好不好？真能当什么都没发生吗？真的能回到原来吗？你现在已经不再是原来的林清源了，我现在该称呼你什么？前太子，殿下？叫我清林或者成业都好。你这不开玩笑吗？你是正统的皇家龙子，血统高贵，胡乱叫你名字怕不是嫌命长？娇娇，你不一样的，不论我是何等身份，到何种地位，你永远都是我最爱的娇娇，你是我心底唯一的真爱。终究是不一样的。就算你想让我独一无二，想要我做你的唯一，可你那些支持者们会同意吗？远了不说，就这个准备接应你的那个什么转运使，他会同意吗？主子和苏姑娘在一起，原来是另一个人，所以这就很麻烦，裴转运使肯定会反对。是啊，裴家的三小姐一直给主子留着呢。这事儿闹的。这一天，福州发生了惊天动地的大事儿，传出一个惊天传闻：当初早夭的前太子袁清林并没有死。前太子袁清林，难不成？宋时缓缓点头，眯起眸子。真没想到，一直蜗居在临安城的小大夫，竟然是前太子。那完了，俊兰，和你抢女人的竟然是前太子，这事儿不好搞啊！我管他是谁呀，敢抢我女人，天王老子也不行。
宋池的战船一路飞驰，全速前进，眼瞅着前方就追上那艘货船了，他却率先驶入了福建路海域，无数福州的战船列成长队，拦住了宋池的战船。吾乃福建路转运使裴耀祖，江南王休要再向前使劲，否则我们兵戎相见。裴转运使，你竟然亲自来了，是为了迎接你外甥吗？我福建路全属将领皆以前太子殿下马首是瞻，衷心拥护殿下。君兰，怎么办？硬碰硬不太现实。就近停靠蒲城。袁清林亲自扶着苏角角下了船。拜见殿下。舅舅不必多礼。裴耀祖是袁清林的亲大舅，前皇后的哥哥。舅舅，我既然已经自立陈王，我想明天向天下宣布，立苏角角为陈王妃。苏角角算什么东西啊？你胡闹什么？我裴家三娘子，你如果瞧不上，那也该是广南东路转运使夏家的姑娘，人家可是跟了你10年啊！我意已决。我不同意，这事儿别强撑。主子，您跟裴转运使不能闹得这么僵啊！哼，我凭什么要受他们辖制？去，找人买红绸，张灯结彩。今晚我要和角角洞房。知府后院突然开始张灯结彩，各处都绑着红绸，挂上了红灯笼。殿下，你这是？叫我清林，求你了，角角。好吧，清林，是洪家一事。我要娶角角做我的王妃，让你做我的妻子。今晚我们俩就拜堂成亲，他脸腮越发的红了，就和角角洞房。陈王殿下呀，就算他能睡，也不敢随便睡啊。他又不是傻白甜，这毕竟是古代皇权时期，有些人着实碰不得。为什么这么着急？缓几天不行吗？角角是觉得太仓促，一切太简陋吗？对不起，角角，是我没做好。今晚我与角角洞房的消息可传递出去了，保证能传到江南王那里。宋君兰对角角用情不浅，她自恃武功高绝，得到消息肯定坐不住。我猜测她会连夜潜入福州，将最好的人手都安排下去，围剿宋君兰。那您身边？我身在知府衙门，有舅舅的人手护着，不会有事。按我说的去安排，我定要让宋君兰有来无回，命丧今晚。一旦杀了江南王，殿下就可以趁机接手整个江南啊！袁清林未置可否，眼底却是满满的冷意。我去，陈王够狠的呀！表面为爱成亲，可却能够引得宋君兰坐卧难安。这消息要是让他知道了，他铁定要。这消息绝不能让宋君兰知道。在做什么？没什么，看景啊！啊，这蒲城的景色真不赖啊！拿来。君兰，你要什么呀？进来之前，我看到飞走的信鸽了。舒云川无奈地将纸团交给他。洞房，敢碰我的女神，我要废了他！宋君兰，你要做什么？连夜赶去福州，抢回我的女人。你看不出来这是个陷阱吗？你这时候去，那福州就是龙潭虎穴，单等着你跳进去呢。这些我都知道，可我无法坐视不理。一想到角角将有，我心里疼，很疼。你不懂。我懂，我都懂。可是君兰，你不是一个人，你身后还有千千万万的南虎军，还有江南的百姓，还有你的理想抱负。废话这么多，放手！这一天天的跟做梦似的。谁是苏角角？突然，一众人气势汹汹地走了进来。打头的是个长相艳丽的女孩，气质张扬。我是。你是哪位？哼，我爹是福建路转运使，陈王是我表哥，我是他早年就定好的未婚妻。哦，然后呢？陈王正妃的位置只能是我的，谁也抢不走。你最好给我知难而退，否则没你好果子吃。你找错人了吧？这话你应该去找陈王殿下说。
跟我说有什么用啊？决定权又不在我。哼，少装的清高无辜。如果不是你用下三滥的床上手段勾引了我表哥，他如何会被你深深迷惑？来人，给我上，狠狠地打这个狐妹子！一群丫鬟嬷嬷围上来，个个摩拳擦掌，盯准了个时机。苏角角打了个幌子，绕了一下，绕到了裴雨桐身边，一把将他控制在身前，拔了簪子杵在他的脖子上，不许过来，要不我就划烂他的脸！不要伤我的脸，都不要乱动！在人家裴家的1亩3分地得罪了裴家小姐，他现在的处境太他奶奶的艰难了。雨桐，这是怎么回事？苏姑娘，雨桐是转运使大人的3姑娘，你快放开她。夏荷，我放了她可以，我就问你，她要是再攻击我，你是否保护我？我会全力保护苏姑娘。好，我信你。苏角角放开了裴雨桐。敢威胁本小姐，给我上，打死这个贱人！雨桐，不可以！雨桐，不要做冲动事，殿下知道了会恼了你。我先杀了他，就算表哥恼我一阵子又如何？你在做什么？表哥，你回来了，人家都等你好久了，你怎么都没去看我呀？表哥，你上次来看我送我的玉石，我给雕刻成挂坠了，可好看了，我好喜欢呢。你没事吧？他有没有伤着你？没事。裴雨桐又靠过来。表哥，我娘亲一直念叨着你呢，给你准备了丰盛的接风宴，做的都是你爱吃的，我们现在一起过去吧。以后不许你来打扰娇娇。一拜天地，袁清林牵着红绸，侧脸深情地看着身边的女孩，缓缓向上首鞠躬。慢着！突然外面传来一道女人的声音，就见到裴夫人傲气地走了过来。殿下，你非要执意娶这个女人也可以，但是你不能背信弃义。我家3娘还有夏家5娘，都是你小时候就定好的亲事，你休想推却。舅母所言之事，改日再说，请舅母不要扰乱我与巧巧成亲的程序。那不行，要娶就3个一起娶。我裴家3娘必须是正妃，你这位姓苏的，顶多做个侧妃。雨桐、夏荷，你们俩都给我上来！苏角角好奇地掀开盖头，向后面看过去，只见众多丫鬟簇拥着2位红衣少女走了过来。表哥，我也没办法，是娘亲逼着我来的。属下告罪，请主子责罚。夏荷也是我逼来的，你不要怪她。来，雨桐是正妃，挨着殿下站，你们2个站在后面。苏角角这一刻莫名的很想笑，真不是他没心没肺，而是他预料到拜堂不会顺利，却怎么也没有想到会变成这般可笑的样子。一个男人同时和3个女人一起拜堂，哼，电视剧都不敢这么演吧。本殿下要做什么，且容他人知会。来人，将他们都给拉出去。半春，还愣着干什么呀？动手啊！袁承业，你眼里还有我这个舅舅吗？你别忘了，你能有今天，能成为陈王，全依仗我对你的支持。怎么，还没登上宝座呢，就想过河拆桥？舅舅，我允诺的，将来定会一一兑现，但是这里面并不包括我的亲事拿来交换。我想娶谁，这是我的私事，您还是不要插手。你见过哪个帝王就一个女人的啊？那都是3000后宫佳丽。你既然注定要走这条路，你现在较的什么劲啊？殿下，你这孩子也是个死心眼儿。男人嘛，多几个女人不是更快活？你这堂堂的陈王殿下，哪能就一个女人？行了，别过了好时辰，快点和3个新娘子拜堂吧。拜堂不过是个形式，想让我娶别人，不可能。在我心里，我的妻子只能是一个苏角角，
袁承业，你掂量清楚再做决定。走，娇娇，我们回去喝金酒，入洞房。娇娇，没能给你一个完美的婚礼，是我无能。今后我一定会补给你一个更加隆重盛大的婚礼。无需自责，我不太在乎那些虚头巴脑的事情。娇娇，接下来我头一次，你教我会努力让娇娇满意的。我觉着我那里应该不算小。宋狗子说这话吧，倒是挺正常的。那家伙素来自负又强势，单独和他在一起时就没有不敢说的话，尤其是凶猛动作的时候，什么乱七八糟的荤话都敢讲，还恶劣的逼着他说。可这话由害羞内敛的袁清灵说出来，还是让他很震惊的。不是，我想说的是，我应该不算差。其实他内心里还是有点不自信的，毕竟宋池身材高大又健壮，还会武功，真怕自己各方面都不如他。好了，你不用解释了，快去洗澡吧，洗干净点啊。掐算着时间，那药效应该也快发作了。要么说他家可乐真是个人才呢，这种无色无味的怪药他都能够给他找来。当时他偶然发现可乐偷偷摸摸的往菜里加东西。你这是要毒死谁啊？哪个大郎啊？毒死有什么意思？活着受罪不更好？小姐，你说对吧？那你这放的是什么呀？让男人不举的药。知府衙门外，宋池带着暗卫隐没在黑暗中。主子，知府里面有很多高手。我感知到了，最起码有100多人。这要是硬闯，咱们胜的几率不大。您的镇龙诀也不能再用了，会伤了您的心脉。宋池沉默着，手指轻轻捻着，真怕他家主子吃了秤砣铁了心，非要攻进去，那结果肯定是两败俱伤。要么这样，我引开里面的人，你们趁机摸进去。那么多高手，你能引过去几个人？再说，那样你就死定了。主子，我也去引一部分人。几个暗卫都是抱着必死的信念说出这些话。江四，让你准备的药呢？众人纳闷中，江四掏出来一大包药粉，递给了宋池。主子，这是来之前属下逼着李御医研制的，他老先生都气坏了，说这是阴损药。越阴损越适合袁清灵。抢他宋君兰的女人去拜堂成亲，他想的可真美。主子，您这是？里面情况复杂，不能愚蠢冒进，但是能让陈王不举。还想睡他的女人，做梦吧！果然，他们主子最擅长阴谋诡计了。今晚，知府大院里的男人都不举了，连公狗都老实了。袁清林激动地泡着澡，渐渐就察觉到了不对劲儿。刚才还气势昂扬的，突然就萎靡不振了。这马上上战场了，枪不能飞啊！手指快速地搭在脉上，给自己诊脉。不应该啊，身子没病，也没中毒，怎么就突然不行了？你怎么就这么不争气？怎么就这么不顶用？你这个废物，废物！身为男人，这方面如果不行，那自尊心都碎成渣了，他还有何颜面去面对心爱的女人呢？刚才的豪言壮语，现在都成了打脸的可笑之话。怎么办？他是不是真的不行啊？将来还怎么满足心爱的角角？看来成王殿下突然昏迷，是裴大人的手笔啊。是又如何呀？我给他培植势力，拥护他成为陈王，不是让他反口咬我的。将这个女人拉出去，掐死，丢井里。慢着，裴大人，你的消息如果灵通，那你应该知道，我是宋君兰的心尖宠，她爱我爱得死去活来的，非我不可。你要杀了我，你就不怕江南王冲冠一怒为红颜，带兵踏平你的福建路？你以为江南王那么优秀的政治家会和袁清灵那小子一样青涩，容易骗呀？
你再倾国倾城，也不过一个女人。在男人的世界里，江山权力都远远重于女人。苏皎皎心底一片慌乱。哼，可你不是宋君兰，你不了解她，更不懂得我苏皎皎在她心目之中的重要性。大话必须要放出来，唬不住这个姓裴的，小命休矣。裴耀祖眯起眼睛，思考着他的话。你拿我去跟宋池谈判，他肯定愿意用其他的条件来交换我。你觉着你值几个钱啊？哼，大了不敢说，最起码值个10万两白银，或者几艘战船。裴大人，别管多少，总比没有强。蚊子腿儿也是肉啊，留我几天而已，顶多费点粮食，可一旦你赌赢了，就能换来额外的财富。你不懂得政客，宋君兰是顶尖的政客，心计权谋俱在，他绝不会为了一个女人而付出任何代价。他骗朝廷那一套软肋什么的，可骗不过老夫。且留你几天，你终究会失望的。袁青林，你丫的，自己翅膀没硬起来之前，你折腾我来干啥呀你？哼，表哥，你注定是我的男人，谁也别想抢走你。轻轻地亲了一下他的薄唇。袁青林醒来时有几瞬的迷茫。皎皎，他不是苏皎皎。表哥，你是要做什么去呀？我为什么会在这里？你到底对我做了什么？表哥，昨晚是我们俩的洞房夜，你我圆房了。绝不可能。怎么不可能？你昨晚可勇猛了，破了我的身，指不定我肚子里都怀上你的孩子了。晚辈舒云川见过裴大人。诸位都不要乱来，苏皎皎服下了我裴家独有毒药，解药只有我有。裴大人，请进。一进去就被里面香艳的画面给惊着了。只见英俊潇洒的江南王坐在酒桌前，左拥右抱，一边搂着个衣不蔽体的美女，还有个女人正在给他用木锤敲着腿呢。苏皎皎都惊得脚下一个趔趄，成天搂着他又亲又摸的男人，此刻搂着其他女人。苏皎皎心里突然有点不得劲，咦，这种感觉好陌生啊。江南王，在下宋君兰，有幸得见裴前辈，请坐。宋池那个狗东西愣是一眼都不看他。江南王这是要做什么？既是谈判，怎么还有女子在场啊？晚辈来得早了一点，腾得无聊就找几个女人解解闷。君兰，你真是的，平时胡闹些也就罢了，今日和裴大人谈正事，这会子你都憋不住。裴大人见谅啊，我们王爷年轻气盛的，也没别的喜好，就贪个女色。裴大人也年轻过，应该能理解啊。他年轻时也没有这么荒唐过，他理解个屁呀！怎么说话呢？裴大人现在也很年轻，一看就是宝刀未老。裴大人，待会儿咱们谈妥了正事，就一起乐呵乐呵。还有几个很不错的小娘子，跟水做的似的，经着裴大人先挑。好家伙，宋池你要花花起来，那还真是比浪荡子还浪荡啊！还跟水做的似的，怎么着？你试过了？不自觉看向宋池的目光，就像刀光剑影似的。宋池一直没看他，恍然未觉。可舒云川一双眼睛滴溜溜的乱转悠，将苏皎皎那副神态看得一清二楚。君兰呐，演戏演得这么逼真，你想过后果吗？老夫可没这些个爱好，谈正事儿就只谈正事。裴大人说得好，君兰，快让这几个女人退下去。哎，她们又不碍事，闲了还能……怎么着？闲了还能摸一把亲一下呀？简直了！君兰，等事情结了，随你胡闹，玩几个都随你。今天且忍一忍。娘的，
江南王平时这么乱，还玩几个？成吧成吧，都下去吧。几个女人遗憾地退了出去。你们就是太正经，女人嘛，存在的意义不就是供男人享乐玩弄的吗？一边谈事一边让他们伺候，两不耽误呀。裴耀祖的脸都黑了，恼怒地瞪了苏角角一眼，上这个满嘴跑马车的妖精的当了。江南王如此声色犬马的一个人，又怎么会将苏角角放在心上呢？江南王，你约老夫来此是想谈什么？裴大人，你支持袁清灵风险太大了，不如转投于我。裴耀祖一惊，以为他是来谈苏角角的，没想到他竟是来挖墙脚的。他就说嘛，这才是政治家，这才是江南王。清灵是我亲外甥，前皇后唯一的血脉，我怎能置之不理呀？此话不尽然呐。以我之见，利益面前无父子。宋池这句话说出来，苏角角都禁不住暗暗地给他点了个赞。裴大人，你虽然坐拥福建路，隐于东南一隅，朝廷确实拿你没甚办法。可你原本属于我的管辖，我宋池的势力范围生生包围在你三面。我若想对你动手，慢慢蚕食就可以了。裴耀祖的脸色极为阴寒，江南王说到了他的内心深处。王爷，我裴家并不是孤军作战，还有广南东路的夏家和你联手嘛。即便如此，也不过是我南虎军多费些时日的事情。难道江南王没想过，一旦你对我动手，朝廷将会从后方夹击你？毕竟在朝廷的心里，最具威胁性的不是我，而是你，江南王。不至于不至于，两位还是谈谈合作的方向吧。我可以不动你和夏家，给你们3年时间发展。不过裴前辈总要表示点诚意呀。绕了这么一大圈，又是贪色又是开战的，还不是想迷惑他？其实他最终意图还是在苏角角吧。3年时间太短了，我要5年。江南王如果同意，我们签个协议，我就将苏角角还给你。裴大人开什么玩笑？一个女人怎么配拿出来当条件？这女人干脆送给裴大人了。这姑娘长得美，身材还好，裴大人带回去绝对不亏。让她伺候你一回，你就能体会到欲仙欲死的美妙滋味。老夫不要，她是你江南王的女人，老夫不夺人所爱。没关系，我不介意的。本王的所爱还很多，不差这一个。裴大人尽管带回去享用，你送我2个马头挺合适。2个马头？你当然觉着合适，可老子不合适。江南王，苏角角是你的爱妾，老夫定当送还给你。你我两方保持和平，互不干扰，这是目前对我们都最佳的选择。如果我贿赂朝廷，将鄂州以北全都交给朝廷，我想朝廷会协同我一起将裴夏2家赶尽杀绝。毕竟啊，上头那位又怎么容得前太子活着？都退一步吧，苏角角我还给你，你给我3年时间。我不想要苏角角，我想要你的马头。绝无可能，除了马头，你换个别的。唉，裴前辈真是固执，不过2个马头而已嘛。算了，那就退而求其次，就要徐作广的鄂州兵权吧。怎么为了苏角角来的谈判，谈着谈着就画风变成现在这样了？
咱们谈不成，我就联合朝廷先灭了你们；如果咱们合作，我保你5年平安。裴大人，这条件真心很不错，我们王爷谈判一直很公道。你怎么有脸说这话呀？这叫公道？宋池终于看向了苏角角，对着他挑了挑眉，眨了眨眼，还快速做了个撅嘴亲吻的动作，换来的是苏角角一记大白眼儿。江南王，你的女人我方才给她下了毒，解药只有我有，王爷准备用什么来换她的救命解药啊？换什么呀？那么麻烦，随他吧，死了倒省事。人家娇滴滴个小美人，又净身伺候你那么多天，一条性命，王爷怎么着也该有点情分吧？那给你100两。他制作毒药的配方都不值这些钱呢。谁不知你江南王富可敌国？你女人的一条命就值100两。行吧行吧，别啰嗦了，再给你加50两。算了算了，君兰就是抠门，怎么说也是一条命啊。裴大人，他小气，我比他大方多了，我再给你100两。一个传言中宠到骨头缝里的爱妾，就值250两？真当他250呢？算了，这钱呀不挣了，任由这姑娘毒死得了。行吧，你们可劲儿的演我是个没得感情的群演甲。哎，裴大人，不急嘛，还有好玩的呢。手指一动，几个美娇娘袅袅娜娜地走了进来。老夫年岁大了，无福消受。江南王自个儿，你对我做了什么？裴大人，这燃的香里我们也给加了点毒，我们王爷都说了，来而不往非礼也。您宝刀未老，一定能抗毒。你们怎敢！老匹夫，你怎敢给我的女人下毒药？谁给你的胆子？强儿，让裴大人见识见识。幕后款款走出来一个人，他，那人竟然长着和他一样的脸。哼，江儿，你现在就是裴大人了，现在你可以回到你的船上去了。江南王，你这是……如果江二今后代替你带你的兵马，睡你的妻妾，打你的孩子，是不是很有趣啊？你还不把角角的解药拿出来？我放在心尖上都疼不过来的女人，被你服了毒药，原青灵那厮还妄想沾染我的女人，这一笔笔账，我如何能放过？你要哪2个码头？就挨着蒲城最近的2个码头。事已至此，拖延也是徒劳，大人还是乖乖签了吧。无奈的签了名，被人一个大掌盖住头脸，带了出去。角角，屋里没别人了，宋池急切地走到苏角角跟前，张开双臂想要搂她，却被女人一躲，还扬手扇了他一巴掌，虽然很轻。想让我毒死，就值250两银子，我还能被你随手送人？被扇了脸的宋池忽然笑了。我那是骗那老匹夫的，免得他拿你做法子。角角最聪明了，能理解我。理解是理解，也确实佩服你的手段，不过听了那些话，心里还是不痛快。不痛快，你拿我解气啊！我随你打，你男人往哪里都应是，给角角打着玩。苏角角翻了个白眼儿，抬脚朝着他的腰带下面踢去。宋池灵活的一闪身，好角角，这里使不得啊，踢坏了以后你就没得乐趣了。闪身到他身后，一手搂住他的腰，一手扣上他的胸，低头擒住了他的唇角，含糊的呢喃着：想死我了，你可算回到我身边了。苏角角的呼吸都乱了，好容易才狠狠地推开了他。滚远点，别拿摸过别的女人的脏手来摸我，又臭又脏。我用子孙根向你发誓，绝没碰别的女人。
刚才也就是搭了个肩膀而已。那也脏。好，我马上去洗澡，里里外外都泡干净，行了吧，我的小祖宗。说着，宋池猛然凑近了，快速亲了他的嘴唇一下，得意一笑，那才走了出去。小姐，你就算被绑了，下回带着我一起行不？死活我必须和你作伴。你的野药发挥了作用，不错不错。嘿嘿，小姐，我下到饭里的药也发挥作用了，特解气。苏角角去了客房里泡了澡，你竟然给江九下那种药？哼，谁让他嘲笑我？他笑你什么了？他说我胸小，胸腰没分别。哦，江九确实是活该。不过你也不算小啊，好歹是 B 杯，当然不能和我的比就是了。以后好了，他要一直小着了。苏角角还想说什么，丝丝缕缕的怪异感觉爬了上来。不对，可乐，我现在身子不对劲，病了一样。突然想到了什么，那人香的毒，我也中招了。难怪我们之前所有人都提前吃了解药。解药还有吗？快给我一个。我听江回说，这药提前吃有用，之后就只能……你懂的。我不懂。就那什么呀，小姐，你这时候快去找王爷求助吧，他肯定有法子。苏角角恍然，难怪刚才宋狗子走的那叫一个痛快，没有继续黏糊他。原来他早就已经料到他肯定要去找他的。臭男人，就会玩阴谋诡计。苏角角找到宋池住的客舱，他正惬意地泡在浴桶里，乌发如墨，玉肤红唇，好一个美男沐浴图。王爷，赶紧的帮帮我。小角，怎么了？就那染香的毒，我好像也中招了。哦，那个毒啊，很难办呀。啊？不是吧？哎，我最近有点肾虚，有心无力呀。竟然是那种毒！苏角角那个恨呐！你再给我装！真没什么想法呀，角角总不能强人所难啊。你大爷的！苏角角瞪了他一眼，转身就走。我去找别人去，男人可多的是呢。慢走不送啊！该死的，这船上都是他的人，哪个敢碰他？这一招根本震慑不住他。不闹了，你是我男人，不能见死不救啊！搁以前宋池早就撑不住了，偏偏今天……哦，你求我呀？好容易逮住一次机会，他一定要趁机多为自己谋点福利。还没试过他主动，求着他那啥呢？想想就激动。哼，你说你堂堂一个江南王，你算计排药组，算计权力江山兵马，这也就罢了，你怎么连男女这点子的破事你也算计啊？不觉得大材小用了吗？你这个宋贱贱，今天要是玩不过你，我他妈随你姓！王爷，你想人家怎么求你啊？他娇滴滴地问着，走到浴桶边，妩媚地看着他，就很勾人，太上头了。角角想要什么，要自己争取，对不对呀？你知道怎么做的？苏角角的小手在水里划拉着，突然没入水中。宋池猛然全身一僵，呼吸瞬间就消失了。要命啊！人家年纪小，不知道怎么做呀。王爷，你知不知道呀？你不知道，你知道的还少吗？别乱动，我想要什么，角角明明知道。他勾唇一笑，又媚又坏。什么？
我哪里知道呀？哎呀，我脑子呀，突然就糊涂了呢。抽回刚才做坏事的小手，风情万种的一撩头发，宋池几乎绷不住了。就那本册子，第6页、9页、17页、28页。宋狗子，你他妈够了！你至于把那些破书的页数记得这么清楚吗？你那些精明智慧就不能用到正经事儿上？啊，要学习啊？我可没兴趣，王爷自己去温习功课吧。说着，毫不迟疑地向外走。站住！他急了。你去哪里？我出去凉快凉快啊。穿成这样，你能去哪里？腿长在我身上，我爱去哪儿就去哪儿。拜拜了您嘞。拜拜是什么意思他不懂，可他知道他这副样子绝不能让他出去瞎逛悠。苏角角呼啦一下迅速地从浴桶里头出来，连水都没空擦，长腿抡过去，将女人一把捞进了自己怀里。你个小坏蛋，就跟我装傻吧。算了，在浴房里想让他主动些，看来是不能够了，那就转去卧房再说。抱着他放在榻上，找出来那本册子丢给他，自己去看。说完，满怀期待的大喇喇的往那里一躺，一副等待采摘的模样。好好表现，本王等着。想让他求他，没门儿。瞧他那副小人得志的贱样子，本以为他动了是来讨好他，不料他越过他，直接穿鞋下地。哎呀，我记得我家可乐跟我提过一嘴，说什么玉做的，我要找他要一个来。本王还没死。哈，那又如何？好奇呀。本王不许。我用什么你管不着。宋池直接被他给气笑了，一把将女人扯进怀里，利落的一个翻身，将她压在身下。苏娇娇，你这个狡猾的小妖精。他本就对他没有什么抵抗力，一见着他就恨不得着火一般，更别提现在暖香在怀，他从浴房就咬牙忍着，他那么多花招瞎蹦的，他早就忍不住了，又气又恼的狠狠吻他。哼，不要你。不要不行。我不乐意，求我。宋池沉默几秒，他挑衅的眼神就飞过来。求求求！妈蛋的，他王爷的脸面彻底摔地上了。罢了罢了，在他跟前没脸没尊严，那也不是一回了。虱子多了不怕咬，再说了，她是他的女人，让着他宠着他也是该的。外人也不知道屋里啥情况呀。哼，要真诚些。我求娇娇了，你是我祖宗，行了吧？还不够真诚。小姑奶奶，你要我命吧？可乐端着茶盘来到客舱外，被江回一胳膊挡住了。我刚才问了李御医了，那解药现在吃也有用。你之前干啥骗我？那又不是他要骗他，是王爷要他骗他。哦，可能是我记错了。猪脑子，让开呀！我给小姐送药进去，赶紧让她吃了。应该用不着了。用不用得着，能是你说了算的，得我们家小姐说了才算。让开！江回不仅不让，反而挪了一步，用身子挡在可乐前面。可乐没反应过来，刹不住往前去的走势，直接一脑门扎进了江回的怀里。江回心头一跳，下意识的就伸手搂住了可乐的腰。王爷呢？这一趟真痛快啊！我要跟他好好讲讲。王爷现在没空，又没政务可忙，他怎的就没空？君兰，江一做了个虚的手势，指了指客舱里面。王爷正和苏姑娘那啥忙正事呢。舒云川有些无语，才分开那么几天就急得这副样子，哼，不就是个女人吗？比我们多了啥，就能迷成这样？客舱里面隐隐传出来的旖旎声音，
江一只怪自己的内力太高强，不想听吧，那声音却如同靡靡魔音，自动往他的耳朵里头钻。该死的江回，偏偏这个时候被烫了，害得他得来守门口听这些个乱人心神的动静。天黑了，过了晚膳时间很久，里面才叫了水，叫了晚膳。看到他家小姐虚虚的披着一件中衣，整个人慵懒地靠在床头上，而王爷正从浴房里走出来，整个人精神焕发，眉眼间都透着风情，就感觉狗王爷将他家小姐的精气神儿都给吸走了一般。赶紧将丰盛的饭菜摆在桌子上，刚想说一下那药的事儿，就看到宋池不耐烦地朝他摆摆手，他只能麻利地退了出去。宋池走到床前，含笑捏了女人的脸蛋一下，声音又酥又性感：乖，过来吃点东西。苏角角真的饿了，连着2顿饭空着，又经过那么冗长又劳累的运动，几乎是饿得前胸贴后背。哎呀，饿晕了，可是腿没劲儿。宋池反而露出了一抹自豪的笑容。你呀，就是娇气，从头到尾你都没动，就听着我伺候，你还累成这样。要抱。宋池的心都软透了，亲了亲他的小嘴，像是抱孩子一般，百般珍惜地将他抱在怀里，半眯着猫眼儿，由着他一口口的喂。王爷用膳呐。舒云川不管江一的阻拦，执意闯了进来，就看了屋里一眼。出去。江一快速将舒云川一把扯了出去。谁让你这时候进去的？人家里面那什么不定接着会咋样呢？疼女人竟能疼成这样，还抱着喂饭。宋君兰以往连个菜都没有给他夹过。舒先生，我看呢，就算有天大的事，你还是等明天再说吧。哼，不都忙了多半天了，晚膳后总该有空吧？江一抱起胳膊，依着咱们王爷的体能，晚上估计不会闲着。不就那么点子事儿，能鼓捣出花来呀？都不嫌够。他是真心不理解，女人能有江山权力来劲儿。江一料事如神，晚膳后没一会儿，里面的动静又开始了。依稀听着，像是他们王爷没下线的，各种哄着人家，这样那样求着，尊严各种在地上被摩擦摩擦，桌子好像在晃，椅子好像也倒了。江一无奈地拍了拍自己的脑袋，内功这么好，太讨厌了，他就站个岗吗？都站得火气莫名都旺起来了。袁清林醒来后，将自己关在房间里，闷了多半天。主子，我什么都不想吃，出去。那个，王妃来了，让她走。表哥，有些话我必须要和你讲清楚。裴雨桐走了进来，发髻已经是妇人盘发。哼，我和你没有什么可说的。表哥，你不娶我，我父亲如何会全力支持你？我父亲是那种不见兔子不撒鹰的人，你我没有子嗣，他绝不会对你放权的。今晚我等着表哥来我房里。我太弱了，半春，我目前还是太弱了。哼，今晚我去王妃房里。班春惊得眼皮子一跳。既然他那么缠我身子，我就满足他，给他。班春，去找一个身材和我差不多的暗卫。主子，您这是？长相要和我差距很大的。哼，我要让王妃尽早有孕，让我那个好舅父早点放心。我要尽早抓权在手里，别愣着了，速速去办。今晚陈王要来王妃房里诉请的消息传了出来，裴雨桐高兴地笑出声来。他就说嘛，想得到一个男人就必须要软硬兼施。房里的床单什么的都要换一套新的，晚上给我准备花瓣澡。今晚他要好好的享用那个清美的男人。一切都悄无声息，
听说苏全已经能够坐在椅子上晒太阳了，苏家3口也搬回了苏家宅子。苏角角回去第一时间就看望了家人，苏东阳正向邻居们吹牛皮呢。我才不怕江南王，王爷在我面前特别规矩。一回头就瞅见英武挺拔的江南王和他闺女就站在他几丈外，瞬间慌得一批，抖抖嗦嗦的行礼。拜见王爷。宋池几步上前，亲自扶着苏东阳起来。您是长辈，今后无需行礼。苏东阳呆呆的，发现邻居们都是一副艳羡的目光。苏全身体如何了？好多了，王府的大夫每天都来给他看诊一次。给苏全送了些好药材，还给你们二老送了些礼物。啊，对了，有你爱吃的点心。苏东阳高兴地搓着手，像个兴奋的孩子。我还有政务要忙，就不进去了。王爷的侍卫队伍一走，邻居们全都炸锅了。嘿，苏老爷确实在江南王的跟前有面子呀。你没来这些天呀，渊玉就像变了个人一样，里里外外大小事情他都上手管着，还都管得处处到位。哦，还是个高管的好苗子。渊玉，你是不是想当管理者呀？苏老板，你可曾听说过玉蝉教？当然知道，身为商人，谁能不知道玉蝉教？此教掌控大江南北的经商途径，培养出来无数的经商能人，敛财能力杠杠的。我是玉蝉教少教主池渊玉。苏角角惊了，喏，此物可以证明我的身份。豁然向前逼近2步，将苏角角压在桌子和他之间，紧贴着他，姿态非常的暧昧。那苏老板，想不想要我全力相助呢？他可不相信堂堂的玉蝉教的少教主会这么轻易地瞧上个女人。好呀，能得到池少主的相助，我求之不得呀。这里面是不是还包括池少主奉献？池少主长得这么美，我当然对你来者不拒。只是吧，我是王爷的外室，那就只能委屈池少主悄摸的做我的。池渊玉的笑凝固在脸上，王爷的外室曲折，这女人的性子太野，想吓唬住她，看来是甭想了。池渊玉麻利地退出了几步远，还拍了拍衣服。苏老板真会说笑，我所说的相助是经商上的强强联手。经过这段时间的观察，我发现苏老板是个很有想法的经商人才。你所经营的产业，如果经过我玉蝉教的协助，保你的店铺开遍大江南北。池少主，你太有眼光了，我这么个经商天才你能遇见，你真的是太幸运了。我玉蝉教给你在其他地方买铺子，组建娱乐城，你出人出节目，我的人出管理，出钱出力的都是我玉蝉教。那这样利润我8你2。我8你2。苏老板，你这也太狠了。彼此。好吧，我退一步，利润我7你3。我呢，从来不做少赚的买卖。我6你4，这是我有生以来最大的让步。我宁可不与你合作，也绝对不会放弃裁决权。我必须是大股东，我能接受的合作比例只能是我6你4。另外，所有分店的账房必须是我的人。我们5-5分。不行，我给你当男宠，随你睡。苏角角无语，这个池渊玉也是个奇葩，为了多要点分成，连自己都能够搭出去。就你，本少主被评为天下第1美男子，且身心干净。切，你还不止那1成利润呢。池渊玉从来都没有被如此打击，他可是江湖排名第1的美男子啊，还这么有钱有地位。我6你4，能谈就谈，不能谈，本小庙容不下少主这尊大佛，还请尽快离开。行，你6我4，合作。苏角角，我对你真是
又敬又恨。那成。池少主呢，就拟个合作协议，回头我们去官府做个登记。可乐，小姐爱上可乐了，可惜了，我可没有能让小姐快活的物件。少想些乱七八糟的，以后好好管账，好好学做买卖。他准备将可乐培养成各个分店巡查的财务总监。王爷，您的苏姑娘和玉婵教联手了。老天神，牛大人，你没看错吧？真是玉婵教。千真万确呀！我眼睛虽然小啊，可眼力绝佳。哎呀，苏角角有几把刷子呀，竟然都能和玉婵教合作。君兰，你这个小妾不一般。那当然了，我家角角聪明伶俐，人美心善，又会赚钱。那些就知道绣荷包的大家闺秀，哪配和我家角角比呀？本王看上的女子当然是才貌双绝。对了，明天你还有你都去捧场，我去找角角共进午膳，你们随意吧。走了2步，无比怜惜地看了看舒云川。云川啊，你这孤家寡人的，没人疼没人爱的，不行呀，就赶紧找个女人吧。舒云川很想刺他一句，你宋君兰也没人疼没人爱，人家心里没你，是你上赶着去黏糊着人家的。女人就那么好吗？真是的。真挺好的，晚上抱着可暖和了，又香又软。牛大人，注意一下你的年纪，有些话适合和我们年轻人共享吗？完了，刚才忘记提醒王爷，勾搭他小妾合作的池渊玉是个超级美男子了。一腔甜蜜的江南王巴巴地赶到娱乐城，看到池渊玉那个人时，整个人都不好了，又白又美，高贵又禁欲。和苏角角坐在一起，浅笑着聊天，他们俩像是金童玉女。角角，这位是在下玉婵教少教主池渊玉，见过王爷。池渊玉，天下第一美男子，之前用渊玉的假身份潜伏在娱乐城多日。宋池的脸更难看了，这么个大美男存在于苏角角身边这么久，他竟然不知道。哦，池少主怎么会选中我家角角合作？像苏老板如此聪慧又漂亮的人，我又如何能错过？啊，这池少主的意思，我家角角如果不漂亮，你就不会和他合作了？在下可没这样说，池某人看中的是苏老板的经商天分，当然，合作者恰好美貌倾城，那就更好了。有美人可看，眼睛舒服，心情也好啊。那池少主可要悠着点啊，有的人不该你看，看多了会性命堪忧的。苏老板，你不会让你的合作者有危险吧？当然不会，回头我给你安排一些护卫，专门保护你。这可是大大的财神爷呀！宋池牙齿咬得咯吱响，午膳摆了上来。为了我们合作愉快，干杯！财源滚滚来，一起发大财！干杯！池少主，你尝尝这个酱鸭，还有这道鱼花，都是醉香楼的拿手菜。没人给夹菜的宋池捏着筷子，越捏越紧。池渊玉笑眯眯的先看了宋池一眼。苏老板给夹的菜格外好吃。宋池一双眼几乎能喷火，能杀人。苏老板，你也吃。宋池的筷子抢先戳住他，劈头将鸡肉抢走了。多谢池少主，我确实爱吃鸡肉。王爷，你下午不是还有政务要忙？你快点吃饭啊！这么着急赶他走，怎么着？他走了，他们俩就能够和和美美、亲亲密密的了。下午没事了，闲着陪你。哦，那你吃饭啊。哼，还吃个屁，气都气饱了。本王不饿。苏角角夹了块鱼肉停在半空，眨巴了下眼睛。
那这个就不给你了。宋池心头一慌，快速端起自己的碗，将女人家的鱼肉接走了。我家角角给夹的菜果然好吃，角角还要。宋池挑衅地看了一眼池渊玉，池渊玉被看得火气升起来。怎么听着持久这个词他就那么的膈应呢？苏角角都觉得心累，也不知道这两个男人抽了什么风，就吃个饭而已，至于明枪暗箭的吗？喝着饭后消食茶，闲着的宋池赖在那里坐着，听着苏角角和池渊玉大谈今后的经商计划。池少主手下能人甚多，肯定能够帮我打造出来这些小东西。这些都是我刚刚画出来的自卫武器，这个是手枪，这个是梨花暴雨针，这个叫手雷。这些武器呢，都需要能工巧匠才能做出来，需要费点心思。苏老板，你真是会巧心思，我一定帮你寻找到最好的工匠来。造这些精密武器，一般工匠哪儿能做得出来？王爷，你手下有能人能造出这些吗？天下最好的兵器制造司就是我宋池的炼造坊，最顶尖的兵器工匠师尽在我炼造坊。确实，王爷所言非虚。那王爷，你让炼造坊给我制造出来这些。角角吩咐了，本王定当全力去做。角角要怎么谢我？咱俩是一家人，还要算得那么清楚吗？一家人。角角说的对，为夫为你做这些都是本分。池渊玉暗中咧咧嘴，江南王这该死的胜负欲呀！君兰，总督府里一堆的政务等着你呢，你怎么还不回去？王爷不是说今天闲着吗？他要是能闲着，他还是江南王吗？这位是在下玉禅教少教主池渊玉。池渊玉，传说中天下第一美男子，不敢当，谬赞了。君兰，赶紧回总督府吧，一堆官员等着你呢。王爷快去忙正事，抽空别忘了让人给我造些武器就行。走吧走吧。不悦地站起来，和舒云川走了出去。池渊玉那厮围绕在他家角角身边，就觉得好气呀，如鲠在喉。哎呀呀呀！池渊玉那么好看，你那小妾不会被迷走了吧？你说苏角角这个人怎么就这么招蜂引蝶？刚送走一个前太子，这又冒出来一个池渊玉。貌美优秀的女子本就稀罕被男人钟情，也属正常。哪儿能怪女人招蜂引蝶，只能怪男人见色起意。就那个池渊玉，绝对是对角角见色起意。什么人呢？下流，猥琐，无耻！君郎，你莫不是忘了，你对苏角角也是见色起意？宋池在外面简单的应酬完，快速回到了明月院，不料可乐拦在正屋门口。我们小姐说了，王爷需要修身养性，最好进房事1个月。这刚和池渊玉合作，就不让他净身了？起开！哦，王爷请进。什么修身养性？什么进房事1个月？怎么回事？我那天中了燃香的毒，没空和你算账。谁说的女人就是伺候男人的玩意儿？谁说要将我送给裴耀祖那个老家伙？谁说的？本姑娘就只值250两。我的小祖宗，这都哪天的事了，你怎么还重提呀？小姑奶奶，你不痛快，你换个别的法子惩罚我，别禁我呀。还1个月，他一天都禁不住。你看，他都这样了，你这一禁，他如何是好啊？换个法子罚。除了这个，其他都行。那晚上我要绑上你的手，蒙上你的眼，还拿小鞭子抽你。宋池呼吸一滞，略微想了一下，竟然该死的暗暗的有些兴奋。可以。还有，
你现在去院子里罚站一炷香，头顶木盆。不是吧？我的好角角呀，我要是出去那么站一会儿，传出去太有损本王的颜面了。你看，要不换个别的方式？哼，行啊，那你就禁1个月吧。偏偏小女人坏心眼的用手指勾着她的腰带。哼，王爷成天忙于政务，夜晚不宜过于劳累。最近这段时间，您老几乎夜夜不落，就怕您老的顺吃不消啊。您老？本王才26，正是青壮年，身体最棒的时候，怎么就老了？比我老许多呀，年龄差11岁呢。得亏这是古代，搁现代送狗子得去局子里头喝茶。像袁清灵这种比你大不了几岁的瘦瘦弱弱的像个白斩鸡，一看阳气就不足，没几下估计就能晕过去。这人猛不丁的提人家袁清灵干什么？还有些男人表面看着美得像幅画，内务一点点，根本不能让女人快活。越好看的男人呢，越不中用。没指名道姓，但是个人都能够听得出来，这是剑指池渊玉。你长得也很好看啊。世间罕有，本王这么好，只给角角用，你还舍得进？不想被禁，这就去门外顶木盆。男人的气焰顿时就灭了下去。好角角，出去忒丢人，要不换个方式？这样，罚我给你洗脚。切，你都亲过，洗算什么？那我在房里给你顶木盆，2炷香也行。哦不，3炷香。乖，出去挨罚，回屋呢还能有新游戏玩，否则就歇足1个月吧。宋池被他撩得火气上涌，喉结上下滚动了几番，低头狠狠地啄着他，咬牙切齿的呢喃：“你个小妖精，我怎的就栽在你这里了？”磨蹭了一番，高低还是乖乖拎着木盆走出了屋。可乐看了看木盆，是要热水吗？盆给我吧，我去打水。在可乐不敢置信的目光中，默默地将木盆顶在了脑袋上。可乐震惊了，王爷这是在练什么功啊？可乐，把香拿出去。感情王爷顶个盆还是要计时的。江八江九刚刚上职，就被院子里的身影给惊着了。咱们王爷这是在做什么？难不成快下雨了？咦，倒像是挨罚。这话也敢说，不想活了？就算真是挨罚，那也什么？那也不是挨罚。可乐，盯着他点儿，别让他作弊。一炷香燃完了，才许他进来。知道了。抬眼对上王爷越发幽怨的眼神，吓得可乐生生抖了抖。竟然敢收拾咱王爷！不会被夺舍了吧？一开始还有点尴尬，渐渐就觉不出来了。被自己女人罚其实也没啥，我就她一个女人，哄哄她开心怎么了？再说了，在自己家里丢脸又传不出去，走出明月院，我还是威风凛凛的江南王。君兰，你这是在练什么功法吗？天热气燥，如此这般能助于气血运转，还能提升内力。云川啊，天色也不早了，没事你就回去吧。哦，有事，刚传来消息，培药组那老东西中了毒，回家疯了一般。听说此番耗损太大，一病不起了。宋池开怀大笑，看来他宝刀已锈，折腾一次就掏空了那老匹夫，活该！谁让他敢给角角下毒啊？这要是本王，连着3天3夜都不会累。谈个正事儿，他都能扯到显拜夫君力上去。这样不累吗？不累。你还要练多久？快了。那行，你继续练功吧，
我回去了。我们小姐刚刚说了，这香燃尽了不算，要不冒烟了才能进屋。王爷，你竟然是被那女人逼出来挨罚的？说什么呢？我们小姐才不会逼迫王爷，是王爷自己心甘情愿挨罚的，对不，王爷？荒唐！大胆妄为，以下犯上，逆礼为天！消停消停，给我闭嘴！他怎么能这么对你？你是高贵不可侵犯的江南王啊，何曾受过这种屈辱？哟，这是委屈上了？不委屈不委屈啊，可乐看着呢，我一动都没动，木盆一直顶着呢。娇娇啊，你进屋等着吧啊，我挨罚结束立刻进去找你。接下来的新鲜游戏，嘿嘿嘿。娇娇，我可是老老实实挨罚挨完了。真乖，去洗澡，我等你啊。好嘞，我这就去洗澡，洗得干干净净。娇娇等我啊。就看到穿着中衣的男人笑意盈盈地走了过来。哦，自己的男朋友好帅啊，禁不住就迎过去，往他身上一跳，两腿盘住他的腰。我的男人真是好看，真是秀色可餐啊。我的好娇娇，你要了我的命吧。抱着他来到了榻前，一起倒上去，突然想到什么，支起身子问：娇娇，是不是忘了什么？他刚才就是顺口瞎扯的。那行，那待会儿你不准后悔啊。王爷，苏姑娘正在208房等着你。换个地方是不是更有趣啊？不如208试试。小东西，这是知道他的娱乐城搞得太过火了，来找他解释了。往里面看去，就看到了一道袅娜的身影，穿着薄薄的纱裙。他缓缓转过身子，对着宋池笑。宋池心头一热，巧巧，你这是要在这里试试吗？苏角角向他招招手，宋池哪里还扛得住啊，快速地朝他走了过去。女兵部，苏角角此时正和牛芳菲接待着夫人小姐们。后面那个跳得一般，动作不太放得开，下午换上一波身材更好的，上面就不要穿东西了，只在脖子上挂个领带。所有女人集体暗中吸了口冷气。好的，我马上就去安排，下午的节目很值得一看呀。姐姐，要尝一下我们的果子酒吗？小仙女，你很适合这款桃花酿哦。宝贝，需要我陪酒聊天吗？这谁扛得住啊？这些寡居的夫人们已经是蠢蠢欲动。石少主在外面找你。知道人家的身份后，以后有些梦咱就不做了啊。我不，他是少主更好，说明我眼光好。再说了，皇帝老子还必须要女人，更何况他一个少主，难不成他要做一辈子和尚吗？只要他需要女人，我就有机会。苏角角竟然觉得可乐的话好有道理呢。你知道我刚才看到了什么？什么？你猜。苏角角翻了个白眼，哼，今天大家都挺忙的，有话快说，有屁快放。你那位宠爱你的好王爷啊，此刻正在男兵部的包间里相遇在怀，颠鸾倒凤呢。你看错了吧？肯定不可能。宋狗子在女人方面格外的挑剔，要不也不会26年来就只挑中了一个他。他要是这方面随意放开些，早被柳晴儿和木槿得逞了吗？我这双眼怎么会看错？他去208睡姑娘去了，不信打赌，500两银子的。赚钱很有瘾啊，我的钱也想赚，下辈子吧。你看看，你也是不能确定真假了吧？这样吧，200两，小赌怡情。滚！你这人长得这么美，说话能不能也美一些？100两，赌100两总行了吧？嘿，池少主，我和你赌，
如果我们王爷和女人成事了，就算你赢；如果没成事，算我赢。好，还是可乐为人有趣。我赢了，我不要钱。那你要什么？我要池少主的一夜。苏老板，你要保护我呀！你的丫头觊觎人家身子。不是想赌吗？可乐有钱，你去挣他的钱去啊！且说宋池在房间里看到主动热情的苏角角，百年不遇那么乖巧的向他招手，令宋池瞬间激动不已，一步步走过去，眸含深情。我的好角角，只要你心里有我，哪怕一点点也好，你要什么我都给你。你这是用自己买通我吗？是，角角伺候王爷可好？不对，他家角角从来不会这么低三下四的和他说话，这几天更是在榻上胡作非为，满嘴的乱叫他什么送狗子、送贱贱。王爷，你不要角角吗？快来啊，角角等不及了。擦，这更不对了，他家角角这方面从来都是女王一般的地位。角角，你不是来小日子了吗？如何能伺候本王？已经过去了，现在干净了，能伺候王爷了。哦，这样啊，这边来伺候，来。瞬间脸红眼热，袅袅挪挪地走过去，正要跪下，不料男人凌厉的一脚踹过来，恶狠狠地直踹在他的胸口。来人！接着众多暗卫侍卫都涌了进来。苏姑娘，王爷竟然家暴苏姑娘。她不是苏角角，屋里有迷烟，打开所有窗户。王爷，松开我，我是角角啊，我疼。苏角角进来时正听到了这一句。你是角角，那我是谁啊？角角，你要相信我，我绝没有碰他。他牵了一下我的手，我刚才都擦干净了。牵手也是他使了奸计，让我产生幻觉，将他看成了你。你要是不高兴，我可以去洗100遍手。没事就好。宋池并没有很开心，反而有一丝丝落寞。刚才吓死我了，一想到你被别的女人骗走，我就又气又急。果然，话音刚落，男人傲娇的脸上露出一丝丝不明显的笑意。宋君兰，你只能是我一个人的。放心，今生我只是角角一个人的。你们俩就不好奇这女人是谁吗？哎呀，这脸和我还真的是10乘10的像啊！哪里像了？一点都不像。她不是王爷的那个表妹，叫什么晴天阴天的那个吗？你是说她是柳晴儿？那为什么我看着她就是我那张脸啊？那是因为致幻的药物效力太强，你也产生了幻觉。哼，有那药物影响着，王爷是如何辨认出来这个女人的呢？莫不是上身了之后才察觉不对味儿了？我根本没进她的身，至于怎么辨认出来的……他尴尬的干咳一声，贴在苏角角耳畔。他语气太温柔，太讨好我了。平时咱俩在房里才不是这样。扑哧一下笑出声来。江一，弄死他，丢去乱葬岗。我的晴儿呢？我看谁敢动我的晴儿！哎呀，我可怜的晴儿啊！谁这么狠心呐，将你折磨成了这样？快解开！母亲，柳晴儿用了阴毒之药，意欲谋害本王。你若是敢偷偷下黑手，害死晴儿，我就去祖宗祠堂前撞死去。走之前还不忘记又狠狠地瞪了一眼苏角角。唉，看见没？我得亏没做你的贵妾，你母亲对我那么嫌恶，我进了王府就等于半条腿进了棺材。角角，这里只有咱们2个，真没人。这看着月色，吹着夜风，还能……
低头就亲到了他的唇边。宋池啊，你还有点正事吗？这就是正事啊，让角角快活是我最重要的责任。你真是……自从有了角角，我才明白，我以前26年的坚守难得，都是为了等你。我的一切都攒着，都给你。难得？你还知道这个词儿呢？你忘了，昨晚你是说的。那边还有侍卫呢。远着呢，听不到。哎呀，这晚上看个夜空还挺不错的。大晚上不睡觉，你们俩在这干什么？干什么？凭什么告诉你呀？宋君兰，你真是，你变了。王爷，怎么办？你男朋友生气了呢。原来没发现舒云川这么多余碍眼呀。男人掐着她的腰，专心点，我们继续。第二天一早，大船停在了扬州码头。下官郑永平拜见江南王。不必多礼。经营铺一直由我2个女儿帮忙打理，具体情况让他们来说。吉祥，如意。立刻查封所有纸坊，对照寻找假银票所用纸。你们先忙吧，我带着可乐去街上逛逛玩玩。要不等我忙完，陪你一起去。查纸张并非是小动作，一时半会儿查不完的。我和可乐就在附近逛逛。多带点侍卫，别乱吃小摊上的东西，不干净啊！别和陌生男子说话，别去太远的地方，别累着，玩一会儿就回来。什么时候宋君兰变得这么唠叨了？听说了吗？清风馆的头牌清官洛凡，明天就要被赎身了。说是一个有钱老板看上了他，宁愿拿出2万两银子给他赎身。这位大哥，你们说的清风馆在哪里啊？清风馆说是小官馆，实则呀，男客女客都接待，里面的小官男女不禁有些可憎了。可乐，走，去清风馆。赶紧向王爷汇报。王爷要是知道苏姑娘去了小关关找乐子，不知道会气成啥样。哎呦，2位女客，请往里进。2位姑娘，这是第一次来呀，看着眼生呢。外地有钱人，钱多的只想当大冤种，只要歌儿好看带劲，多少银子对咱来说都是小意思了。钱多的不知道怎么花，几万两的银子等着往外撒。来吧，把最好看的小哥哥叫出来，我们给的小费都能砸死几个人。2位客人是不是还没睡醒啊？这是来我们这儿说梦话呢。可乐，走，去清风馆。赶紧向王爷汇报。王爷要是知道苏姑娘去了小关关找乐子，不知道会气成啥样。哎呦，2位女客，请往里进。2位姑娘，这是第一次来呀，看着眼生呢。外地有钱人，钱多的只想当大冤种，只要歌儿好看带劲，多少银子对咱来说都是小意思了。钱多的不知道怎么花，几万两的银子等着往外撒。来吧，把最好看的小哥哥叫出来，我们给的小费都能砸死几个人。2位客人是不是还没睡醒啊？这是来我们这儿说梦话呢。苏姑娘在清风馆买了个头牌，还租了个院子，今晚要和那男子……宋池瞬间惊得噌的一下站了起来。我的老天爷，猴急的那个女子，不会就是苏角角吧？将司带路。哎呀，别气了，女人不忠，不是还有兄弟吗？吃喜糖喽！大家都来吃喜糖喽！对上宋池那双狠厉的眼眸，还喜糖，准备的挺全面呀。哼，
王爷请进，小姐在里面。喜宅都不止下了，还真是猴急的。王爷，这宅子是江三弄的。苏姑娘命令属下租的宅子。切，我们小姐年龄小，任性贪玩，你为啥好的不听，坏的听？再说了，你是王爷的暗卫，任何事都要站王爷那边才对。旁边跪着。夫人，这身喜服好不好看？好看好看，我家洛凡穿什么都好看。是不是觉着什么都不穿更好看？苏角角顺口应着，对啊，头牌美男嘛，不穿肯定。后知后觉的察觉到了不对劲儿，脑子里迅速划过1000个念头，这件事儿该怎么和他讲明白呢？苏角角胆子真是不小呀。双臂抱住宋池的脖子，小嘴儿往前一送，吻住他的唇，将含着的那颗葡萄送进了他的嘴里。宋池身子一僵，下意识地吃下去了那颗甜甜酸酸的葡萄。甜吗？宋池想发火，可还是顺着他。我家王爷的滋味比他还要甜。你去了小官馆买回来个他，今晚要和他。王爷，这件事情的原委我们进屋去说嘛，好不好？不好，有什么话不能公开在这里说。王爷，挺住，你别又被他迷惑了。王爷，进屋说。宋君兰，瞧你那点出息，气死我了。说吧。王爷，有你这英俊超凡的盖世英雄在，我哪里还会看上其他的歪瓜裂枣吗？宋池的脸色稍微好看一些。正餐再好，有人还是想偷吃破点心。不，我只吃正餐，正餐太好吃了，且吃得太撑，没有空吃点心，也不屑于看点心一眼。小骗子，你就会嘴上糊弄我。那个洛凡，你不是在清风馆就了人家衣裳？瞎说！谣言，有江三在，我有机会衣裳吗？哦，江三不在，你就想他衣裳？他那种瘦弱的白斩鸡，我可没有兴趣。他的身材哪有王爷的好嘛？我只王爷的衣裳。你没人家衣裳，你怎就知道他是瘦弱的白斩鸡啊？打眼一看就瘦瘦巴巴的，我发誓绝没有过他的衣裳，连衣服角都没有碰过。用什么发誓啊？如果我说谎，就让我买卖赔光，入府给你当小妾，再也不碰买卖了。那你买洛凡做什么？怎么，本王还不够你用的？够用，太够用了！有王爷一个，我谁都瞧不上。那个洛凡比本王长得好看？哪里会啊，他那长相跟王爷一比啊，就丑成渣了。王爷最好看了。那个池渊玉呢？池渊玉也没有王爷好看。那袁清灵呢？有完没完啊？你这是要和全世界比美吗？王爷肯定比他好看啊！拉着他的手往自己的怀里一扯，低头吻住他的唇，一点点描摹着，一点点加重。以后只许看本王一人，不许夸别的男人。密密麻麻的吻排山倒海一般扑压而来，带着男人焦灼的忧虑和浓烈的占有欲。等会儿，等不了。我有正事说，停一下。不想停也停不下。宋君兰，你不想抓住制造假银票的人了？宋池1秒钟恢复清醒。那个洛凡和这事有关。哎呀，我家王爷好聪明啊！顺便亲了他一下。既说正事，就别撩拨我。聊了又不给，纯粹是生生折磨他吗？
哼，洛凡突然被个外地人赎身，赎身费竟然高达2万两银子，这足够给10个母亲赎身了。可那个外地人竟然眼睛不眨就答应了，连个价都没有砍呢。出手如此大方，仿佛得了一大笔横财一般。对啊，像我这种商人，就算是有钱了，可你让我拿出2万两买个头牌，我是真心不舍得。而且我套过洛凡的话，那个杨老板是这几天突然变得有钱的，不觉得可疑吗？外地人突然有钱，大差不离就是制造假银票的那伙人。嘿嘿，所以我就故意截胡洛凡，抢了某人的所爱，还故意放出消息引他来这里抢人。到时我们就来个瓮中捉鳖。宋池和苏角角牵着手走出房间，可乐和舒云川都震惊不已。这一回这么快，是王爷不行了，还是小姐魅力下降了？这就原谅了？戴绿帽都敢原谅，宋君兰你还有没有下限？那我呢？还继续罚跪吗？免罚，另外奖2月俸禄。今后在外面市集从权，一切听从苏角角安排。将酒飞短流长，散播谣言，罚俸2月。你小子多得的钱都是老子的。夫人，时辰不早了，是不是该办正事了？我们歇着吧。确实该歇着了。一掌劈晕了他。我要来和夫人入洞房呀，是不是到了你受罚的时候啊？苏角角偷偷地往他腰下扫了一眼，真要是纵着他随意胡来，他怕他今晚的腰就要废了。君君，莫要生气了嘛，人家一句玩笑话而已，何必放在心上呢？我的大宝贝，我爱死你了呢！今晚我来伺候你，让你体会一下我的诚意。本王一定要狠狠惩罚你。扯着他的衣裳，人家表现好就不许再罚喽。看表现再说，要了我的命吧，小妖精。终于叫了水，苏角角累得脚趾头都不想动了。角角，该本王惩罚你了。苏角角惊了，啊，刚才的不算吗？那是你投诚，并非我的惩罚。苏角角这才明白过来，他刚才被这家伙给耍了嘛。宋君兰，你这个大骗子！多谢角角夸奖，确实是大骗子呢，就骗角角一个，好不好呀？放松，我轻点儿。还轻点儿，信了你的邪！天色几乎都明了，这两人才算是消停，一觉就睡到了快要午饭的时间。宋池难得晚起，慵懒地在院子里活动着筋骨。宋远个花花公子太了解男人了，三弟这一看就是享乐艳足的模样嘛。老三啊，你不会才刚起吧？有事啊。听母亲说你竟然有女人了。那又如何？就一个啊？切，亏你还是我弟弟，你这体力不行啊，一个哪够啊？我不似你那么脏。脏？你这是跟谁学的胡话？这世上女人各不相同，犹如这花朵，花香各异。咱们做男人的要懂得多多怜爱她们，哪能就可着一个女人天天吃一个菜？你不嫌烦啊？不嫌够吗？还真不嫌烦不嫌够，反而越来越上瘾，恨不得时刻拴在裤腰带上。昨晚真带劲呀，这销魂，真恨不得死在他那里。想什么呢？没事就走吧，多陪陪母亲。这时候，苏角角打着哈欠走了出来，不施粉黛，却像个误入人间的仙子。宋远瞬间看直了眼睛，直勾勾地盯着他。他就是母亲说的那个祸国妖姬。
确实没夸张，很祸国。宋远，好三弟，你位高权重，不适宜被霍霍，不如将祸水给你哥我，咱俩换换。二哥所有美眷娇妾都给你。江一，宋二爷去阉割，他想当太监了。三弟，哥错了，哥不和你换了。不许再看我的女人。不看。宋池这才看向苏角角，还困吗？你说呢？是我不好，我的错。吃饭了吗？吃了，就吃了小半碗肉粥，其他都没吃。这哪行呀？再吃点，本来就够瘦的了。哪里瘦了？该有肉的地方肉很多。那胸那屁股简直就是魔鬼身材嘛！宋池直接一脚踹过去。哎呦，我的屁股！我不是有意的，这是我的专长。哎呦，我来是另有大事的。二爷的脑子不太好用啊。哎，仙女说的是，我是脑子不太好用，但是其他地方保证好用。我就是秃噜嘴了，习惯了。哎，对了，大事，柳晴儿今早自尽身亡了。什么？柳晴儿死了？宋池冷静地问。怎么回事啊？今早丫鬟发现她在房里上吊了，发现的时候人都凉透了。只要不涉及苏角角，宋池都很理智冷静。角角，陈王殿下不在福州，怎么来了临安城啊？贵客来了，给殿下上一瓶刚酿好的葡萄酒。殿下，快请坐。角角，不是说过了吗？你叫我青林就好。可你毕竟是尊贵的陈王殿下。你还是我拜过堂的正房娘子呢。没有拜堂成功，你忘了，你舅母出来搅局。喝了喝金酒，就算是正经夫妻了。总之，在我心里，角角就是我的妻子。其实吧，我根本不想嫁给你。你这个身份，你就算是把心都掏给我，我也不想和你有任何关系。过去的就过去了，收起你的一腔深情，我要不起。那什么，既然来了娱乐城，就好好玩玩。我先去忙。难怪神神秘秘的，原来是密会小情人哦。苏角角，论长相，他有我好看吗？挑男宠，怎么着也轮不着他吧？你是何人？男人哪能只看皮囊，更要看学识、气度、地位。我学富五车，气度非凡，身为御禅教少教主，富可敌国，和我比，你比得起吗？区一个御禅教，本王将来手握天下，第一件事就能灭了你御禅教。少吹牛吧，御禅教能是你说灭就灭的？再说了，我和苏角角开的等于是夫妻店，将来御禅教差不多一半是他的。你想灭了御禅教，我们家角角还不同意呢。角角，他到底和你什么关系？在你心里，是我重要还是他重要？当然是我重要了，对不对，角角？苏角角听着两个人胡扯八道的，听得几乎要爆炸，正要喝止他们，就听到砰的一声，门被人一脚踢开了。本王是不是来的不是时候，打扰你们了？方才聊的什么那么开心？再说我们过去的趣事，还有未来合作的发展前景。那不如我给你们聊聊我和角角的房中琐事。袁清灵一惊，池元玉不说话了，一杀就是绝杀，不愧是狠辣出名的江南王。你们几位慢慢聊，我先去忙了。女人生气了怎么办呢？今晚估计又要在床上好好哄她了。袁清灵的脸色难看至极。晚饭时，宋池沉着脸，一语不发，明显的我生气了，哄不好的那种的样子。苏角角看了看桌子上的那叠宣传单，快趁热吃饭了，饿着王爷，人家可是会心疼的。他会心疼才怪呢，就会哄骗他。拉着脸吃完一顿饭，宋池还在生闷气。两人洗完澡，躺在榻上，宋池忍了好几忍，故意背过身去。苏角角想到那厚厚的宣传单，
挪过去，软软的贴在他的后背，小手搂过去，慢悠悠的撩拨。宋池顿时一僵，努力屏住呼吸，要撑住，他还在生气呢，绝不能轻易就松动。王爷，商量个事儿呗。什么事啊？明天你宴请8方来宾，能不能帮我发一下娱乐城的宣传单啊？宋池眼眸一亮，暗暗勾起唇角，转过身去，几分倨傲。巧巧，求人不是这么求的。毕竟明天发宣传单，确实是有损男人的颜面。看来今晚的甜头是要给足了。你想人家怎么求你呢？小哥哥，我亲爱的君君。忍住，宋君兰，一定要忍住。你叫我什么？小哥哥，英俊的小哥哥，亲爱的君君，迷人的君君，您长得太好看了。可有些事，就算巧巧求破天，本王也不能应。话音刚落，女人的唇就贴了上来。宋池都不知道自己何时闭上的眼睛，内心懊恼至极，暗骂自己没出息几百遍。真不能应，不能将江南王的名誉丢到四面八方去。好，此事不提，我不能让王爷为难啊。君兰哥哥的身材真好啊，人家都爱死了呢。这里是什么呀？这里呢？撑住，宋君兰，你是男人。哥哥，热不热呀？睡觉还穿什么重衣呀？脱了多凉快啊！老实点，快点睡觉。没说不睡啊，人家帮你脱了，凉快些嘛。君兰哥哥，我帮你哦。他故意这样那样，磨磨唧唧的和腰绳战斗了一会儿，宋池额头都隐隐出汗了。他像是第一次见到宋池，对他各种好奇的探寻着，偏偏就不碰一个地方。呀，好哥哥，你为什么突然这样了？为何这样？那还不是他聊的吗？熄灯睡觉，晚安。这不上不下的将他丢在这里，比杀了他都让他难受。哎呀，王爷，人家好困啊，有话明天说不行吗？你个小坏蛋！一把将他捞进怀里。你说你坏不坏？哎呀，王爷，把本王惹起来了，你还想偷懒？可是我是真困了。我的小祖宗，别躲了，再熬真要出人命了。屋里猛然传出来激烈的声音。王爷威武啊！我也很行。卧房里，王爷，刚才谈的事情，你到底同不同意啊？一会儿再说。那不行啊，宣传单你到底给不给人家发嘛？让我想想。那你现在想？同意，给你发传单，发。急切地钳着他的腰，扯回来。一走，吃完饭，刚迈出门，宋君兰，你给我站住！苏角角随意裹了件外衫就追了出来，衣服都没穿好就瞎跑。低头看着遮不住的春光。这一大早的你就够我，不想我出门了？你是不是忘了些什么？宣传单怎么没有带上？好娇娇啊，你那宣传单真没法帮你发，你看你硬成什么样了？那么多外地贵宾，我发这个有损颜面呢。哼，昨晚光图你痛快了，答应的事儿提上裤子就不认了？卖力的都是我，娇娇不是更痛快？这样行不行啊？你再印一份正经的宣传单，我帮你发。你骗我，救人！不骗不骗，我刚刚逗你玩呢，你还当真了？不就发个宣传单吗？多大个事啊！拿来。扭着脸不看他。好娇娇，不气了好不好啊？是我错了。终于哄好了。其实也不算太丢脸，来的宾客都是经商的，又不是从政的。中午，宋君兰，你他娘的疯了！就这破纸，
这伤风败俗的画风，你怎么有脸当众发下去的？哪里就伤风败俗了？多好看！这叫风趣。封你个头！你不是最爱面子吗？江南王睿智英明，名扬四海，结果你倒好，人家刚来你就给人家发这种不上台面的玩意儿。我问你，是不是苏角角逼你这样做的？他逼我，他逼得了我吗？他哪儿有那份能耐？你就剩个嘴了，吹吧你！谁吹了？平时我们俩在家都是我使唤他，他都跟个小丫鬟似的围着我转悠。你要是真有那么能耐，你今天就不会发这劳狮子宣传单。毕竟是我房里的女人，她可怜兮兮的求我，又是下跪又是磕头的，我也不能太狠心不是？饭后，宋池亲自带着宾客们去了娱乐城。怎么样，够可以了吧？本王把人都给你亲自带来了。王爷你真好，待会儿尝尝我亲自酿的葡萄酒。本王不要酒，要你晚上。苏角角，你这样不行啊！你不能仗着王爷心软就逼着他做丢脸的事情，还又下跪又磕头的，还寻死觅活的，你真是为达目的不择手段。哦，王爷是这么说的？好角角，给点面子。角角，宋池一直关注着女人的动静，第一时间拖住她耷拉下去的脑袋。御医呢？叫李御医，让李御医即刻过来。李御医正在照顾大爷。什么大爷？这边更重要，立刻将李御医背来。我说君兰呐，还是你大哥那边？李御医来了吗？人呢？王爷，老夫来了。快，给角角看看，他一着急突然就这样了。王爷啊，你先把苏姑娘放平，别抱着了。谁病了？谁病了？哎呀，老二，你看看你三弟，简直是不可救药，魔怔了。你大哥那边还没稳定，他就把御医给揪过来了。宋远一看是苏角角那神颜，比宋池还要夸张。哎呦，我的美人啊，这是怎么回事啊？哎呦呦，赶紧的看，别出什么毛病。天可怜见儿的，不行再多找几个大夫来。要不要紧啊？有没有受伤啊？这么娇滴滴的小仙女，千万不能有事啊，急死个人哦。宋老夫人气得哼了一声，转身走了出去。接着宋远就被醋王弟弟给踢了出来。苏角角醒来时已经是1个时辰之后了。小姐，你醒了。醒了，有没有哪里不舒服？渴不渴？喝这个，这是米汤的米油，最适合补气血了。嘿，有点烫，哥哥给你吹一吹，来，哥哥喂你。老二也被这妖姬迷惑了，真是没眼看。宋池冷哼一声，抢过碗，一脚踹在宋远的屁股上。角角，是我不好，别生气了，喝点米油。不吃啊。乖，我喂你好不好啊？这样，只要你喝点，我脸就给你打，你随便打，扯耳朵也行。走开！求你了，角角，喝一点吧啊！回去啊，我顶盆，要不我会搓一半，别气了啊！第二天，苏角角恢复了一点，马上就离开了江南王府。苏姑娘让我知会您一声，她和池渊玉去扬州视察新店去了。什么？你刚才说什么？角角做什么去了？苏姑娘和池渊玉去扬州了，视察新店去了。什么？去扬州了？还是和池渊玉？哎，君兰，你找什么呢？我刀呢？池渊玉拐走我媳妇儿了，我要把那狗东西宰了去。你没听到木槿说呀？人家是去视察新店，是忙正事。你坐下，接着该吃吃该喝喝。你说的倒是轻巧，感情跑的不是你女人。我才不稀罕女人，切！就你，能不能有女人都两说？可恶，孤男寡女，一图不轨。哎，也不知道江3、江4、江8、江9能不能看好池渊玉那狗东西。哎，对了，王爷，您兄长也跟着一起去了。谁？
你二哥呀，他说正好去扬州有什么事儿，就跟着苏姑娘他们一同去了。宋远个混账玩意儿！有这么说自己家二哥的吗？吃水果喽，角角，都是我亲自挑选的果子，特别甜，你快尝尝。多谢宋大人。叫什么宋大人？外道了不是？叫哥哥。那叫你二哥吧。苏老板，你这不打声招呼就出门了，江南王会不会生气啊？人家苏角角是你弟妹，弟妹，你能不能把你那馋兮兮的目光收一收？我又不是他妻子。三弟位高权重，婚事肯定不能做主，哪里像我，就不过一个台州知府，想娶谁就娶谁。哼，宋大人还未娶妻吗？娶了又如何？随时可以休嘛。就这么个吊儿郎当的家伙，都相当于是市长了，他能行吗？稍作休息，就叫着池渊玉立刻去了娱乐城新店。位置很好，我很满意。做买卖，咱俩应该最合拍。突然，外面射进来几支箭，几个暗卫纷纷冒出来抵挡。少主，不好，教主来了！完了，那个老东西又来抓我了。感情你是偷逃出来的呀？你怎么还玩离家出走那套小孩子的把戏啊？不逃能行吗？老东西想让我一口气娶5个女人，想活吞了我不成？那你和我签的那个合作协议还能有效吗？玉蝉教能承认吗？我都要被抓回去当生娃工具了，你怎么还惦记合作的事儿？哼，在老娘这里，天塌了也没做买卖挣钱重要。那老东西如果给你10万两白银，让你把我交出去，你选哪样？这还用问吗？铁定要10万两啊！在你心里，我就值10万两啊！那倒不是，1万两我也把你交出去。池渊玉惊了，这时候听到外面传来声音：“教主驾到！”我操，男神啊！好帅哦！将来他自由了，如果能够养个这种颜值的面首，那可真是太带感了。逆子，见过父亲。父亲？没搞错吧？这么年轻啊！搅乱婚礼，私自逃离，带回去。慢着，回去完婚。还是5个女的？凭什么你就我娘一个女人，偏到我了就要娶5个？那你选一个娶了？我自己找到媳妇儿了。这个倒是足够漂亮。那就请父亲回去吧。趁着本教在，即刻婚礼圆房吧。什么？不是吧？啊，那个真的是你亲爹吗？也太年轻了吧！这时候不该先担心一下咱俩的安全问题吗？谁让你胡扯我是你媳妇儿的？我现在就去说清楚，我和你没关系。不用费心了，我爹骨子里就是个强盗，我娘当初是我爹从花轿里抢走的。所以呢？所以，就算他知道你和我没关系，只要他认可了你的相貌，一样会让咱俩成为真正夫妻。不是吧？他还能逼着咱俩圆房啊？他有那个能耐的，要不咱俩就做真夫妻吧。哼，闲着没事儿乱开什么玩笑，还不如赶紧想想怎么着脱身呢。我如果说我没开玩笑呢？哼，你娶我啊？刚才你还说你爹要给你娶5个媳妇呢。那是他的意思，又不是我的意思。再说了，就你这副容貌，我看我爹还挺满意的。行了，趁着你爹还没有对咱俩使用强硬手段，赶紧的想想怎么出去。我说了我娶你呢，想走没门。可是我不喜欢你啊。我池渊玉天下第1美男子，家里有钱，身体棒棒的，你凭什么不喜欢我？你很好啊，只不过我对你没感觉。我这容貌，我觉着你睡着睡着慢慢就能喜欢上了。别闹啊，朋友他就是朋友，将来我就算是要养面首也不找你。白给都不要。哼，怎么着，池渊玉，你不会是喜欢上我了吧？刚才跟你开玩笑呢，逗你玩呢，
本少主第一爱自己，第二爱银子。你这种只认钱不认人的奸诈女人，才不是我喜欢的类型。哎，你都出来这么久了，依着你爹的能耐，不可能现在才找到你的行踪吧？我爹眼里心里只有我娘一个人，只可惜他对我娘爱得太过霸道，让人窒息。我娘经常逃跑，估计我娘又跑了。我爹这是来找她的，顺搭着碰见我而已。夫妻是真爱，孩子是义务爱，站远点儿。什么？池教主，我不是你儿子的媳妇。以后可以是，以后也没法是。我是江南王宋池的女人。爹，不能乱点鸳鸯谱啊！她真是江南王的女人。孩子好看。什么？你们俩今后生的孩子会很好看。江南王的女人抢了也无妨。你将这对小夫妻剥光了，丢进鸳鸯池，水里多兑点合欢粉。放过我们小姐，让我来。哎，池教主，我有东西和你换自由。不换。让女人迷恋上你的10条金句。池青面豁然转身。果真能迷恋上？千真万确，童叟无欺。哪10条？我写给你，你能否放我自由啊？可以。他写20句，能不能也不逼我娶妻了？可以。池渊玉，看来你确实是个意外。他都不乐意我碰他。你怎么样？苏角角，这是你和我爹能聊的话题吗？池青面一掌推开了池渊玉。行，很行。可是你夫人不喜欢这事儿。池青面点点头。这就说明你没让她痛快。女人在这方面尝到了甜头了，就会喜欢上这项运动的。你俩能不能聊点别的？池青面直接烦了，一扬手，一股劲风将池渊玉直直地推了出去。接着说，让女人爱上你和她房事，让她神魂颠倒，这都是机密，要收费的。掏出来一张银票给了苏角角。好家伙，10万两的银票啊！他看着数字正发怔呢。池青面误以为他不满意，又拍给他一张，又是10万两的。哥们儿，你等着啊，我都给你写下来，我保证让你夫人深深的爱上你，离不开你。哎，老兄，你会接吻吗？摇头。哎呀，你呀，连接吻都不会，难怪你媳妇儿不要你了。默默的又送过来一张10万两的银票。放心，接吻技巧我也给你写下来。来到扬州，天还没黑，宋池得到暗卫的消息，听说郑永平正在家里宴请苏角角和池渊玉。我的座，我的。你们两个争得挺欢呐。王爷，池渊玉的父亲来了，要让他和苏姑娘成婚圆房。哦，怎么连本王的女人也惦记上了？绝对没有，那是我爹误会了。他是觉着池少主和我家角角很般配吗？不是，我爹就是着急抱孙子了，连下一代都想好了。江一，将池渊玉拖出去，五马分尸，派兵灭了玉阐教。啊，不是吧？苏角角，救我呀！王爷，什么事情都没有发生，不过是个小误会，你至于打打杀杀的吗？敢打你的主意，就不能留着。人家没打我的主意，快放了池少主，该吃饭吃饭。免了五马分尸，改赐毒酒一杯。江一，去执行。宋君兰，你故意找茬是不是啊？我就池渊玉这么一个合作伙伴，你把他弄死了，我去哪里再找一个有钱有默契的投资商啊？你简直就是一个暴君！直呼本王名讳，还骂我暴君，你真是越发不像话了。正当所有人都为苏角角的安危担忧时，说话就说话，至于拍桌子吗？手疼不疼啊？角角，我的好角角，当着外人，你好歹给我留点面子呀。王爷，池渊玉正在忙着建立新店，
正是我娱乐城用人之际，看在角角的面子上，就让他花钱买罚吧。那就10万两银子买个免罚吧。给他飞了一个媚眼，洗了澡，晾干了头发。哎呀，我的小心肝儿啊，想死我了。有什么好想的？才1天没见。小没良心的，出来玩就野了性。昨晚没你在旁边，我都没睡好。我有点累了，今天晚上不许捣乱。你都冷落了我2夜了，今晚别近我了呗，都难受死了。唉，就一回啊。宋池一个摇子翻身，压住了女人，叫了2次水，还能听到男人缠磨的声音。池教主，你刚才说什么？杀你！爹，苏角角是我最好的朋友，你不能杀他。让开，否则连你一起杀。池教主，你杀我不过就是动动手指的小事儿，可你要说清楚为什么要杀我呀？我明明帮了你很大的忙呢。害我！是不是我教给你的招数，你夫人不买账，没有迷恋你啊？招数绝对有效，是你使用错了。放心，只要你夫人还活着，就还有挽救的机会。我保证你夫人会深深的爱上你。你这牛吹的太不靠谱了，我娘爱上家里养的狗，都爱不上我爹。找男人了？你放心，你夫人肯定是为了气你，不是真的找了其他男人。你相信我，一切皆有挽回的余地。你不信我的能耐啊？你看江南王一个不近女色的人，不也照样爱上了我吗？被我迷得神魂颠倒的。还有救？有救，绝对有救。宋池用轻功急速飞来，一个轻盈落地。舅舅，你没事吧？没事。池教主，你为什么吓唬我女人？你让开！敢命令本王，你算老几啊？不让就死！王爷，你别跟我爹硬扛，他武功很逆天，应该比你的功夫厉害多了。本王功夫也不弱。爹，你要干什么？他带走。你带走苏角角做什么？你不会被我娘气昏头了，准备移情别恋吧？你就算找女人，也不能让苏角角当我的小娘啊！本王绝不允许！池清灭，本王和你不死不休！你们俩应该是误会了池教主的意思，他大概是想带走他，帮着追媳妇儿。池清灭瞬间出手了，雷霆之势化为无声无息的几个招式，宋池也瞬间出动了，两人同时跃起，站在了一起，瞬息间就过了无数的招数。一看和宋池实力相当，一掌隔空打向苏角角。果然，宋池明知有诈，还是拼命地护过去，用他身体挡住了那一掌，瞬间从半空中坠落在地。宋君来，你怎么样？苏角角来不及多想，已经挡在宋池身前。你敢杀他，我就让你夫人和别的男人生孩子！池清灭的武器堪堪停留在了1米外，就像是被按下了暂停键。我的亲爹呀，江南王杀不得呀，玉蝉教不想要了。下一秒，一把抓住苏角角的肩膀，毫不费力的提起他就飞了出去。放下他！用轻功飞跃出去10几丈，胸口炸裂开来一般，他直直从半空坠落在地。香香姐，刚才那位英俊的郎君是你夫君吗？是呢。啊，我也快有夫君啦！半路上有位超级美男子救了我。角角长得这么美，还有你拿不下的男人吗？香香姐，他就是我跟你说过的救我的恩人，是不是长得特别英俊，天下第一美？香香姐，等我们俩好事成了，你一定要来喝喜酒啊！苏角角看了一眼陈旭，朝他抛了个媚眼。香香姐，陈公子和你什么时候成亲啊？苏姑娘误会了，我和楚姑娘不是夫妻，我们只是朋友而已。姓池的，看上人家小姑娘了？人家苏角角比你儿子年龄都小，你怎么有脸下得去手？池清灭还是不吭声。楚香香再也忍不住，扬手对着池清灭打过去一掌。池清灭瞬间转身，也扬手劈回去一掌。池清灭，你个混蛋，你竟敢打我！
这是他们相识19年以来，池清灭第一次对他动手。怎么，让你冷淡你夫人，你受不了了？打了他，心疼。你那不叫打他，只是回击而已。放心吧，你就按照我的策略来，保证最终抱得美人归。线人来报，江南王来到京都了。苏角角的笑容一僵，江南王，好像听说过，你这是要去？派兵围剿他，趁机砍了他的人头。啊，陈公子好厉害呀！池清灭，你快跟着陈旭替宋池解围，千万不能让他栽到朝廷手里。不去。陈旭可是说了，楚香香对他有些好感，如果我不出手，我去。放心吧，我会帮你把楚香香的心争回来的。苏角角正焦急地在屋里转着圈子。角角，我的好角角，想死我了，你没事吧？你身边有叛徒了，把你的行踪告诉了陈旭。角角只是担心我。他突然转身，抽出一把匕首，刺向后面的池清灭。池清灭反应敏捷，一把打飞了匕首。哎呀，都给我停！哎呀，不是敌人，大家应该是同伙。他要杀我，我必须杀了他。谁都不杀谁，宋君兰能够教你怎么追媳妇儿。哦，对了，他可会接吻了，言教不如身教。他会？他会，他可会了。现在教什么？接吻。他要学，学会了立刻给媳妇儿显摆去。本王不教，不教就去死，死也不教。池教主，你想让江南王和你接吻吗？休想，恶心，滚开！那你还非让我教你？你们俩接吻，我看着学。池教主，你早点说清楚嘛！别人想学，本王定当不教。可是池教主不同，我肯定要给池教主大大的面子。江南王人还不错。池教主，和女人接吻，先要将她搂在怀里，这样，先轻轻触吻她的嘴唇。低头擒住了苏角角的唇。苏角角刚进房间，就被宋池一把抱紧了，不由分说的就将他抵在了门板上，一顿的狂吻。和小白脸出去做什么了？哎呀，我累了，腿累了。再敢勾搭别的男人，我就让你……男人又粗又恼，吻得越发的疯狂，他的衣衫都被扯开了。宋狗子越来越会聊了嘛。这时候门突然开了，楚香香震惊地看着他们。看到楚香香进来，他心里一慌，用力地推了几下宋池。因为动了情，现在有点尴尬，不便于转身。谁？你是谁？滚出去，立刻！苏角角，这个野男人是谁？你竟然背着池清灭和别的男人有染！香香姐，咱们都是女人，女人要帮着女人嘛。这件事你能不能别告诉池清灭呀？池清灭那个人很专情的。香香姐很了解池清灭吗？不了解，就是看上去觉得应该挺专情的。香香姐很关心池清灭啊？不关心。那香香姐又何必为池清灭打抱不平？可是你不能脚踩2只船呀。2只船哪里够啊？我生的这般美貌，拥有个10个8个的男人也很正常啊。我魅力大，池清灭心甘情愿的喜欢我，他容得下我这样，这就没什么关系了。得意的转身，正对上宋池那双幽冷怨念的眼眸。干嘛这样看着我啊？10个8个男人。哎呀，刚才就是说着玩的嘛，故意要气楚香香的。我看不尽然吧，似乎是某人的真实想法呀。哎呀，你一个男人我都应付不过来了。哦，看来如果应付得过来，
还是想10个8个？我没有那个意思啊，王爷你龙精虎猛的，有了你，我根本就不会想别人嘛。宋池反身将他压住，时轻时重地吻他。小君君。宋池衣服整齐，轻轻地推开他，从榻上离开。去找你那10个8个男人去吧。被撩得不上不下的苏角角一愣。宋君兰，你给我回来！叫我做甚呢？叫你那10个8个男人呢？少爷，你别吓唬我呀！少爷，你醒醒！这孩子怎么了？好像是吃糖葫芦噎着了，喘不上来气儿，眼瞅着要不行了。哎，放开他，我来救他。给他按压着胸部，渐渐的，他的脸色好转起来。哎呀妈，累死我了！是少爷呀，你可算缓过来了呀！你要是有个3长2短，奴才砍8次脑袋也不能够谢罪的呀！以后嘴里吃的东西，不要讲话，也不要大笑，知道吗？哦，姐姐，谢谢你救了我。苏姑娘，你在这里啊，害我好找。苏巧巧对着小男孩笑了一下，和陈旭一起离开了。查查，恩人是谁？我听着，你把他弄动情了，怎么做到的？宋池心情不好，没搭理他。你教我，我也想有这能耐。不用钱，我也教你。兄弟，好人。你学得这么认真，可有什么用呢？媳妇儿都不理你啊！女人呐，太薄情了。本王把身心都给了她一人，她还想着其他男人，你说气不气人？也不知道还有没有机会让她试试我新学来的本领。以为非她不可，哼，咱也去找别的女人。楼下，何离，石青灭，你说什么？你我何离？石青灭，突然之间要和我和离，是为了苏角角吗？你就这么喜欢他？和离就和离，谁怕谁呀？没了你，我会过得更好。他迅速地回到了苏角角的房间里。他同意和离了。别担心，你不写和离书，不签字，你们俩就和离不了。石教主，你现在去你夫人的房间里。真要写和离书？当然不是啦，我给你写的甜蜜话，再加上王爷教授给你的技术，今天晚上都向你的夫人展示一下吧。我怕她不乐意。那你就再把甜蜜话说一遍，1遍不行就2遍，2遍不行就3遍。3遍不行就4遍。女人就要说服。好，记住了，说服。娇娇啊，天色不早了，该就寝了。哼，说的没错，我是该就寝了，所以你出去吧。下午是我不好，不该丢开角角离去，害得我的好角角难受了。我可没难受，我又不是没长腿，这满大街的都是男人，我想要找个解乏的男人，那还不简单吗？再胡扯，狠狠收拾你！3两脚的就将他踹出去了2步。不闹了，我的好角角，春宵一刻值千金。哎呦，王爷真乃伪男子也，下午在别的女人身上劳累一番，晚上还有精力呢。我什么时候找别的女人了？池教主都告诉我了，你自己说的，要去找别的女人。池青灭这个憨憨，我那是吹牛呢，就过过嘴瘾。哼，是吗？有了这个动机，把事办了也很简单啊。我没有那个动机，我对别的女人没有一点兴趣。呲啦一下，哎呦，宋君兰！嘘，省着点力气，待会儿有的你叫。池青灭就在隔壁，我这位师傅总不能输给了他呀。你走吧。哦，好。走了就永远别再找我。转身就走。他此刻想的是赶紧去隔壁问问苏角角，楚香香对着他哭，他该怎么做？池青灭，他该怎么办？苏角角没说呀。楚香香如果抱住了他，他该怎么办呢？
你为什么移情别恋？不是心里只有我一个吗？我不想和离。石青灭任何反应都没有。石青灭，我们重新开始好不好？你还能爱我吗？我爱你，远远胜过爱我自己。你说什么？石青灭继续背。你是我的心，我的肝，没有你，我一天都活不下去。你说的是真的吗？那苏角角呢？没人告诉他怎么回答呀。脑子里突然回想到男师傅宋池的话，女人就是要说服。二话不说，突然一把将楚香香死死地搂在怀里，狠狠地吻住了她的唇。楚香香和他认识的19年以来，第一次被他这样高超的亲吻，瞬间就软成了面条。老混蛋，你这是从苏角角那里练出来的吧？池清灭不知道该怎么回答，干脆将他一把抱起来，径直倒在了榻上。怎么了？衣服解不开。亲自上手解开衣裳。过去许久，楚香香实在忍受不住，她反压了过去。亲不完了，终于可以了。这事儿原来这么好啊！苏角角和宋池在1楼吃饭，宋池仍旧是贴着假胡子，假扮成中年模样。他熟练地给苏角角布菜。谢谢爹爹。你叫我什么？爹爹，你一个40、50岁的大叔，年龄上不该是我的长辈吗？行呀，晚上角角也这么唤我，行不行啊？你可真敢玩啊，宋倩倩，越来越花哨了啊！苏角角准备在京都好好的逛一逛。哦，姐姐，漂亮姐姐！哎，是你啊，身体没事了吧？没事了，多亏姐姐相救，这是送给姐姐的谢礼。这是圣旨啊。那你，我是皇上啊。既然你地位这么高，我就不跟你客气啦。谢我不需要什么文书，给我金银就可以了。嘿，姐姐，你看一下圣旨再说嘛。郡主，封我为郡主。美名郡主，封地桃源城，可以自主婚配，奖励3000金，可以一妻多夫，还可以豢养面首。宋池的脸瞬间就黑透了。挺开心呀。对啊，很开心，特别的开心。成了郡主，任何事都不会改变，你还是本王的女人。肯定不一样啊，今后本郡主和你江南王没有一丝一毫的关系。你忘了我们签署的外事协议了吗？上面写着，只要本王没有别的女人，你就一直是我的外室。哼，现在你想起来有个协议了，以前你不是说人家是一张废纸的吗？无论如何，你今生都是我的女人。那是你想多了，我是郡主，地位在那摆着呢，我有权限。回到封地桃源城，本郡主立刻就广招美男，好好的挑选几个绝色夫士，一天换一个，每天都尝鲜。宋池的脸色瞬间变得阴沉可怖，一把将女人钳制在怀里，运用轻功，纵身就翻进了房间里。苏角角眨巴几下眼睛的功夫，人已经被他压制在榻上了。宋君兰，你要做什么？惩罚你。宋池低头，狠狠地吻住女人的粉唇。宋公子，你起来。广招美男。吮在他脖子上力道加重，留下一个个艳丽的吻痕。该死的宋姐姐，你弄疼我了。你疼，我更疼。还要什么绝色夫士？本王还不够绝色吗？还一天换一个，心挺野呀。我错了，我就是说着玩的，我不要什么绝色夫士，一个都不要。说你是本王的女人。我是你的女人。今生只是本王的女人。今生都是你的，行了吧？你刚才亲了那个小皇帝。人家只有6岁，好不啦？ 6岁怎么了？
6岁也是男人。这个宋狗子在吃醋这方面，恨不得是个公的都在意。他一个小屁孩，我就是逗他玩的。小屁孩都知道娶媳妇了，以为我没听到呀？他说要娶你当皇后。拜托大哥，那不就是说着玩的吗？我看他不是玩笑吧？他一个6岁的小豆丁，不当看不当吃的，我又不是养孩子。我比你大11岁，我都等得到你，你才比他大9岁，怎么就等不到了？你这都说的什么跟什么呀？编排这些乱七八糟的，简直是为老不尊嘛！老？你说本王老？嫌弃本王老了？怎么就老了？哪里老了？不是你说的那个老，就是和小皇帝比，年龄比人家大很多嘛。年龄大怎么了？本王哪儿都比他大。对，你最厉害了，你最强壮了，咱聊点别的呗，好不好？聊什么？我们什么时候回江南啊？今晚就走。传太后懿旨，美宁郡主救驾有功，特赏赐夫士4名。见过郡主。宋池气得牙齿咬得咯吱响。上次给我的夫士，你们4个？我们是太后亲赐的景字辈，我是景江，他们分别是景和、景湖、景海。苏角角瞥了一眼宋池那张阴沉沉的脸，为了自己的小腰考虑，干咳一声。那什么，本郡主年纪尚小，没想过要夫士，你们几个还是从哪儿来回哪儿去吧。美宁郡主有所不知，他们4位都是宗亲贵族里挑选出来的精英，家世都很好。太后为了表示对郡主的嘉奖，专门精挑细选出来最优秀的4个人，都是她老人家亲自选的。可是我吧，身娇体弱的，这么几个美男子，我是无福消受啊。最主要的是，后面还有一个虎视眈眈的江南王，那可是宇宙超级醋坛子。公公，劳烦您带我传话回去给太后娘娘，就说我非常感激她的恩赐，只是我享受不起，还是不要耽误几位侍卫的青春年华了。长者赐，不可辞，更何况哪有让太后娘娘收回懿旨的，简直大不敬。王爷，怎么办啊？不是我不推辞。以为我看不出来，你心里其实乐开了花。郡主，我们4个生是您的人，死是您的死人，我们一定会尽心竭力侍奉好您。王爷，我听你的，你说怎么办就怎么办啊！江南王宠爱这个苏角角也是应该的呀，瞧着人家美宁郡主这副忠贞不渝的样子，还什么都听江南王的。既然太后执意要赏人，那郡主就收着吧，也算不辜负太后一番盛情。真心不想要啊，可是既然如此，那我也就只能勉为其难的收下了。恭喜江南王喜领一顶绿帽子。错了，在下口误，应该是4顶绿帽子。忘了跟东方少主说件事，陈王的王妃有了身孕。袁清林的女人怀孕，和他有何关系啊？王妃有孕，能伺候陈王床榻的人只剩下侧妃了。侧妃不就是他师姐，他暗恋的夏荷？据可靠消息，陈王体能很强，和王妃过夜基本上能折腾半夜。侧妃夏荷比王妃长得美丽几分，想必陈王在她身上会更加狂热。顿时心里像是被几把刀剐着。指不定侧妃现在也有身孕了呢，恭喜呀，要当舅舅了。宋君兰，原来你在这里啊，让我好找。苏角角坐在他对面，宋池眼皮子都没抬，看都没看他，仍旧缓缓地落着棋子。宋君兰，我跟你说话呢。很罕见的，男人对他疏离淡漠。你看着我呀。
宋池懒洋洋的掀起眼皮，要说什么？你知道我刚才听到什么了吗？那4个小子竟然已经排好了班，今晚就要去我房里。哦，你哦什么哦啊？他们今晚就要开始伺候我了，怎么办啊？你是郡主，他们是你的夫士，要怎么做，郡主你自己说了算。宋君兰，你没事吧你？我怎么觉着你变了一个人一样？你不会是被夺舍了吧你？郡主多虑了，只是突然发现本王对郡主太过于专制了，大概惹得郡主心里有抵触情绪，早就对我不满了。所以呢？所以本王决定今后不再勉强郡主了。你当真的还是开玩笑啊？当真。你的意思是今后你我没有关系了？没有任何关系了。惊喜来得太过突然，反而让苏角角有点消化不良。你真的是宋君兰？宋狗子？以前是本王魔障了，对着你一个女人发痴发狂，还惹得你一肚子牢骚不满。现在想想，我何必呢？天底下不是只有你一个女人，本王又不是无权无势，何苦搞的事情这般强迫？那以后你还会和我同床共枕吗？你还想？我可没有这么说啊。那郡主放心，本王应该不会再骚扰你了。宋君兰，你保证说到做到？说到做到。好，江南王真是伪男子，敬佩。以后咱们还是朋友哈。说完，苏角角拍拍屁股走了出去。王爷，景和被打发走了。跪下。江二跪的倒是痛快，还是满脸兴奋。王爷，得亏景和那小子被坑了，否则你以后可真悬了。那小子不仅脸俊身材好，办事的时候叫的可骚了。不行，你以后也学学，那啥的时候你也吭叽骚点。宋池手指一动，弹过去一个东西。王爷，您这是？封上你的嘴。苏角角在新房间的榻上辗转难眠。今天宋君兰对她的态度太非比寻常了，那么冷漠，那么淡然，好像突然变了个人一样。似乎大概他这才看到了传闻中的那个江南王，冷酷无情，高冷禁欲。之前宋狗子在他跟前就像个时刻的种马，为了床上那点事儿，他可以抛弃尊严，毫无下限。这家伙不会故意逗我玩的吧？郡主，您瞧，江南王去了青楼。这怎么可能呢？宋池那么洁癖，大白天的跑去那种地方。郡主，你昨晚还说江南王干干净净的，这么看并不是吧？他这都去烟花之地流连了，能干净到哪里去？大概他有什么事情要办吧。以他对宋狗子的了解，那种脏地方他肯定进去有其他的正事。郡主，您这样是双向标准，对我们几个那么严格，对江南王却宽松得很。景海，郡主如何做，不是你有资格智慧的。忘了告诉你们了，现在我和江南王已经没有关系了。什么意思？就是字面上的意思了。原来如何都先过去了，今后我就是郡主，他就是江南王，我们俩结束了。江南王带着个女子，不是那个不男不女的，另有一个美娇娘。苏角角赶紧趴在窗边向下看。这女子是谁啊？你问我，我问谁啊？苏角角匆匆吃完饭，好奇地走下楼。我说，她是你失散多年的亲戚吗？不是。苗姑娘是王爷刚赎出来的外室。宋池瞪了他一眼，又多嘴。再去看了看那个苗姑娘，确实长得挺惹人怜爱，像是真人版的林黛玉，病恹恹的清冷气质。哦，原来立刻就有了新外室了，王爷的眼光不错呢。哼，还换口味了，恭喜恭喜啊！苏角角也不当回事儿，潇洒地走了出去。哎，王爷，
完了，苏姑娘根本不在乎，你这回玩脱了。她在不在乎没什么重要的。思宁啊，你多吃点，在那种地方身体熬坏了吧？也还好，思宁在青楼这2年一直都是卖艺不卖身，至于这身子骨是胎里带出来的。放心吧，以后我会让御医给你好好调养。苗思宁轻轻点头，总是带着离愁的眼眸里划过一抹爱恋。都给我听好了啊！苗姑娘气管不太好，闻不了烟味儿，所有人都不许抽旱烟。哟呵，看这样子，宋池对这个苗姑娘还挺宠爱的呀。看来苏姑娘失宠了呀。哎呀，你懂什么？苏姑娘人家现在是郡主，自己都好几个男人，王爷哪里能受这种屈辱，和别人共用女人？以后都小心点儿，对这位苗姑娘呀，尊重着点儿。郡主，又见面了。什么郡主啊，不过就是一个称号而已嘛，你叫我名字就行。你今年多大了呀？苗思宁怎么也没有想到，苏角角待她如此的热络亲善。那你也叫我思宁吧，我刚过20岁生辰没多久。你比我大5岁，那我就叫你思宁姐姐吧。你身子骨看着有点弱啊，这船上的风特别的烈，你最好还是披个披风之类的。来得匆忙，没有准备。我有，我今天刚刚选购了一批蚕丝和孔雀毛织就的披风，穿上会衬得人皮肤又白又亮。那谢谢你了，角角。哎呀，客气什么呀，卖给谁不是卖？300两。思宁姐姐是不是嫌贵了呀？还是没带够钱？这都没挣你钱，算是成本价给你了。我和你一见如故，绝对不会骗你的。不贵的，我有钱。不远处的景江没忍住，低头咳嗽了几声。他所说的什么披风，他们几个跟着一起去买的，他明明记得批发价30两。思宁姐姐，你看看是不是衬得你的肤色特别的好看呀？角角，你真是会选东西。哎呀，思宁姐姐，你是不是平时没有注意过保养皮肤呀？哎，你瞧瞧，和我的一对比，你皮肤偏黄还干燥。你可知道，你再不注意给皮肤补水，不久之后就会长细纹的，那样可就太显老了。角角，你平时都是怎么保养皮肤的？原来都没人跟我讲过这方面的事情。苏角角再次真诚地推销起来。我年龄比你小5岁，我都注意保养3年了。女人呐，要对自己的脸好一点儿，这是咱们的本钱，你说对不对啊？至于保养皮肤的护肤品，我还有剩余的一套，可以先给你用。等你这套用完了，你会惊奇地发现，你的皮肤比现在变好了很多，绝对不是吹，效果杠杠的。好，多少钱？我给你。倒是也不贵，200两一套。咬咬牙，将钱给了苏角角。宋池走过来的时候，就看到苏角角和苗思宁聊得正开心呢。你们俩倒是聊得挺开心啊。和角角很投缘。宋池眸光暗了暗。甲板上风太大，你受不得凉，还是回屋里歇着。我让厨房给你备了一碗参汤，记着待会儿趁热喝了。多谢王爷关心。角角，我身子骨不争气，要先回房了。有空了，你可以来找我玩。好的呢。回头再看看有什么适合卖给他的，再去找他玩吧。美宁郡主，请你以后不要接近思宁，她比你单纯善良，对人没有防备心，很容易被人骗。哼，苗思宁是你的外室，要说你去跟他说呀，让他别理我不就成了？你说得着我吗？本郡主现在和你没有1文钱的关系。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刚才卖给思宁的东西都是漫天要价，你眼里就只剩下钱了。本郡主就是爱挣钱，犯法了吗？买卖是一个愿打一个愿挨，有本事管好你自己的女人，别让她被我骗不就行了？简直了，莫名其妙。宋池冷冷地哼了一声，拂袖而去。苏角角盯着他高大的背影，气得手微微发抖，死死地咬着小白牙。
怎么哭了？才没有呢！像这种见异思迁的男人，不值得我哭。人家都说呀，养条狗养久了还能养出感情呢，何况的男人。有感情如何？没感情又如何？男人如果不能够对我真心交付，忠贞不渝，我为什么要对他留着感情？看来睡久了确实会产生感情。东方若真，你这小子太混蛋了！你怎么能骂我们王爷是狗？我什么时候骂王爷了？你以为我听不懂啊？你说养条狗都能养出感情，何况人？那个人，你不就是说的我们王爷？不就是说我们王爷是狗吗？是你说你们王爷是狗，我可没说。就是你说的。你说的。郡主，你也是娇弱的女子，也要爱惜身子。谢谢。景江，你们男人是不是再喜欢一个女人，时间久了都会腻歪？恕景江无法作答，景江还未曾喜欢过哪个女子。唉，说实话，宋君兰突然喜欢上别人，有点让我始料未及。说不在乎，说不难过，有点假。郡主喜欢江南王？不能说很喜欢，但是毕竟同床共枕了这些天，他人又不差，又将我宠得几乎上天，女人嘛，哪能没点动摇啊？我成为郡主的那一刻，其实第一个念头是我终于自由了，终于可以平等的面对宋君兰，终于可以开展一段正常的恋爱了。结果打脸来得如此迅速，人家竟然转脸就爱上了别的女人了。景江看着苏角角发红的眼尾，郡主，那位苗姑娘远不如您漂亮，指不定江南王选择她只是作戏。你不懂，宋君兰足够骄傲自负，她从来都不屑于作戏，她从不会对女人付出一丁点的怜惜和关切。可是这个苗思宁不一样，完全不一样。宋君兰她心眼里疼惜她，这是女人才能敏锐察觉到的异样。郡主别难过了，忘了过去吧。对，你说的有道理。她宋君兰既然能做初一，本郡主凭什么不能做15？她找别的女人，我就可以左拥右抱，好好宠爱你们几个夫士。江南王呢？哦，我们王爷啊，在苗姑娘房里照顾她呀。王爷说了，今晚就宿在苗姑娘房里，晚饭都差人送进去的。果然，看到苏角角的脸色阴沉下来。行了行了啊，苏角角，你少装出那副受伤的表情，骗谁呢？厉害呀，东方少主，猜我猜得这么准。人生不过几十载，何不潇洒度一生？好，来，苏角角，咱俩喝一杯。咱俩为什么要喝呀？都是被人甩了的那个，同命相连嘛。来，干杯！本郡主可没有被甩，我苏角角不是吹牛，就算我再喜欢的男人，一旦我决定放手，可以像是剪头发一样，咔嚓一下就剪断了对他的感情。是啊，郡主，旧的不去，新的不来。景什么的，你什么意思啊？你是说我们王爷就你新喽？我20岁，又没有过女人，实话实说，确实比江南王年轻又新鲜嘛。说得对呀，得亏我们王爷移情别恋了，否则肯定干不过你们几个年轻气盛的。宋君兰，本来我有那么一点点喜欢你了，可现在我宣布，我将把你从我心里彻底的铲除。对，铲除。景江，你放心，你不会，姐姐都会。好啊，都来。郡主，您喝多了，不能再喝了，回房吧。我回房。两个小乖乖，快点过来。等了一会儿，竟然没有等到任何动静。咦，怎么一个人影都没有呢？身后突然多了一道冷凝的气息，从后面捂住了他的眼睛，狠狠地吻住了他。
嘴唇相触的第一瞬间，苏角角就认出来这人是宋池，两人太过熟悉了。宋狗子，你放开我！很快他就放弃了无效的抵抗。宋狗子，你别当我已经，我知道是你。苏角角眼前的那张脸渐渐清晰，不是宋君兰还能是谁？剑眉星目，薄唇冷艳。宋君兰，你这是要做什么？不是没关系了吗？你这算什么？去找你的苗思宁啊！要坐拥天下美男？苏角角终于暴露真实想法了。你都专宠那个苗思宁了，我凭什么不可以不爱美男子啊？平时没喂饱你吗？想不想的另说，有美男送上门，该吃就吃。你果然想尝鲜。宋君兰，你要是再不说实话，我就真不理你了。你没喝醉。我有那么傻吗？自从太后搞来的那4个家伙，你就突然变得反常。我稍微有点脑子，也知道里面必然有缘故啊。再说了，你26年才看中的女人，能是一般人吗？我多聪明啊！哼！什么时候察觉不对劲的？你什么尿性我还不清楚啊！你要是能够放任我不管，太阳能打西边出来。你说让我收下4个夫士的那一刻，我就意识到不对劲了。这4人里面有一个武功奇高，还有一个身带奇毒。我就知道太后那个老娘们儿肯定是心怀鬼胎，没想到她这么狠。她比你想象中还要狠。切，你那个苗思宁到底怎么回事啊？你对她可真是体贴入微啊！明确的告诉你，只要你们俩牵了手接了吻，你就脏了。宋池垂眸，半晌没吭声。苏角角心头顿时紧张起来。不是吧？你和他真的发生点什么了？你吃醋了？对，就是吃醋了。怎么着吧？苏角角，我有点开心。快说，你和苗思宁到什么程度了？他到底在你心里算什么？夫人好凶啊！哎呀，你倒是说呀！怎么，你连男人的醋也吃？什么？男人？你别告诉我说苗思宁是个男人啊！其实不想告诉你，你知道的越多越危险。哼，你不穿衣裳的样子我都已经看过了，你跟我还有什么好保密的？角角说的对，我哪儿都是你的。不对啊，苗思宁没有喉结，他怎么会是男人呢？他是僵尸，所有人都不知道的。在10年前，也就是他10岁的时候，被人阉割。呵，他自愿的？哪儿有自愿的？被奸人所害。我发现他时，他几乎流血将死。那你和他假装亲亲密密的，是为了迷惑太后，将危险引到他那里去吗？这是其中一个原因，另外一个原因是他需要一个身份去京都为他惨死的母亲和妹妹报仇。唉，这个苗思宁演戏演得真好，把我都糊弄过去了。我看他的那副眼神，明明对你深情款款的，早知道他是个男的，我还费劲卖给他披风和护肤品做什么呀？你越是投入，越是表现的情绪很逼真，就越能迷惑住那剩下的3个人。突然想到了什么，伸出胳膊将女人搂进怀里，热切的静静的看着她，忍着笑问：角角演戏也很厉害啊，演得那么伤心难过，还借酒感慨。我就想知道，你说的你已经有一点喜欢本王了，这话是真是假呀？不告诉你。好，角角，告诉我真话。你猜？你个陌生的小东西，我才是真的。角角心里有点喜欢我了。角角。苏角角搂住男人的脖子，回应他，柔软的小手摸到他的腰带，习惯性的向下探去。宋池猛然起身，扭过脸去，一只手捂住鼻子。宋君兰，你怎么回事啊？为什么你的血是黑色的？没事。江一突然现身在屋里。谁让你进来的？王爷，谁让你来找苏姑娘的？我心里有数，你先出去。我们不是说好了吗？解毒之前你都不能接近苏姑娘，
你怎么？你说什么？解毒？宋君兰中毒了吗？为什么不能接近我啊？你跟小皇帝挥手道别的时候，我察觉内息突然逆行，稍微一提内力，就有种倒行逆施的撕扯痛感。后来将医诊断，我中了西域奇毒，只要动了情念，毒性就会疯狂肆虐。如果我与你行房事，会怎样啊？会血枯而亡。江一对这奇毒束手无策，在我师父到来之前，他严禁我接近你。谁让我一见你就会动情念？江一推测着，应该是太后将毒下到了小皇帝身上，趁着你和小皇帝接触的时候，通过你传给了我。这毒只对男人有作用。不会吧？太后不是小皇帝的亲生母亲吗？她怎么会连自己的儿子也舍得下毒啊？所以我说，太后比你想象中还要狠。哎呦，她既然连自己的儿子都利用上了，肯定用的毒很刁钻。你师父能解吗？应该能，那老头子是个鬼才。这毒会不会突然爆发呀？放心吧，有江一在，还能撑个7、8天。啊，才7、8天？万一这7、8天你师父来不了，那不是完了？完了不更好，你就自由了。宋君兰，不许说这种话，不吉利。怎么，舍不得我了？放心吧，我的娇娇这么好，我可不甘心离开你。死不了。你师父他现在在哪里呢？师娘想喝鲜的椰子汁，他们俩应该在南流国。你师父可真是会疼媳妇儿啊，千里迢迢的跑去南流国，就为了给他媳妇儿喝个椰子汁？放心，我比师父还会疼媳妇儿。你以后想要什么，上天入地我也给你找来。苏角角抬脸，就看到这家伙的鼻子又开始淌黑血了。宋君兰，你不会又动情念了吧？就聊个天他都敢。你走吧，我们俩继续伪装老死不相往来。演戏可以，但是不能过了，绝不准野男人接近你。知道了。景字辈的3个男人凑在景江的房间里，一个个都面带菜色。我今晚都取了8次茅厕了，再拉下去我人都要没了。不用猜，这一定是江南王搞的鬼。他表面上装的移情别恋，其实还是放不下苏角角。咱们被算计了，这是必然的。先不深究谁干的，就江南王对苏角角的真实态度，还要细细观察，再做定论。东方若真，你给老子下了泻药是吧？害得老子肠子都要拉没了！你出来！江二竟然一起中招了，这应该不是江南王的手笔，难道是东方若真？第二天一早，苏角角神清气爽，精神饱满地走出仓房，迎过来的3个男人都面色不佳，脸呈菜色。哎呀，你们这是怎么了？好像生病了似的。对了，景江，昨晚不是你陪侍吗？后来你人呢？我等你等的都睡着了。典型的倒打一耙。是景江失约了，只是昨晚突然身体不适，为了不影响郡主休息，景江就没再去打扰。唉，好遗憾啊，没人给本郡主暖床，真是无限空虚寂寞冷呢。今晚轮到谁了？本郡主等着今晚的伺候。请郡主恕罪，景湖身体抱恙，今晚没法子伺候郡主了。你还不知道呢，咱们王爷腻歪了苏姑娘，已经不要她了。现在王爷宠的是那边的苗姑娘。苏东阳刚向邻居们显摆完自己家闺女多么被王爷看重，听到这话，捂着胸口就要往后倒去。角角，他说的是真的。一声干吐了几口，可乐和江回都惊了，正要扶着苗思宁下船来的宋池也惊了。船上正扶着苗思宁的宋池下意识的就要冲下去，还好苗思宁沉稳冷静，一把狠狠地攥住了他的胳膊。王爷，思宁需要您扶着。宋池那才勉强地稳住。都这么看我做什么？我脸花了？可乐，给我拿个镜子来照照。小姐，你不会有孕了吧？最近的月事是何时？出去这次有没有吃碧子丸？忘了，没吃。
可乐气得直跺脚。哎呀，怎么能不吃呢？就王爷那贪药的勇猛劲儿，小姐很容易就中招啊。你小声点儿。这万一有了，可怎么办呀？孩子没有爹爹，好可怜的。哎，不成后爹，这就有现成的3个。郡主放心，在下定会真心对待小主子。宋池脚下一个趔趄，气得差点演不下去。他这个亲爹明明还活着，这后爹倒是先都找好了。王爷若是喜欢子嗣，思宁愿意为王爷延续后代。哥老子的，一想到苗思宁一个大男人要给他延续后代，就他妈的想打人。苏角角带着众人准备先回明月院。走开，男人没一个好东西。干坏事的是王爷，又不是我。有什么样的主子，就会有什么样的奴才。江南王见异思迁，你大概率也是个花心萝卜，以后离我们远着点儿。心里惦记着苏角角的情况，正准备回去看看他。哪儿也不许去，我随意逛逛。你再动情念，就真无力回天了。哪有你说的那么危言耸听啊？届时苏角角就真的要给孩子找后爹了。宋池一惊，脚步骤然顿住，返回暖榻上，烦躁地躺下。你说是男孩还是女孩啊？想的是不是有点早呀？依着我耕种的能耐，我觉得很可能是双胞胎，是该想想起什么名字了。江一一头黑线，实在是不理解，原本一个无情无爱且睥睨天下的男人，现在怎么会变成这副样子？江南王府里，如果这是真的，儿子去找苏角角，母亲定要支持我，护着我。你教训还没吃够啊？老三不是给你撂下话了吗？如若你再去纠缠苏角角，他就让你做太监。可现在不同往日，老三都不要他了，还不兴别人叼回窝里去啊？你给看看吧，是不是有孕了？李玉一拧着眉头，难道不太好吗？李玉一，无需隐瞒，请实话实说。不像有孕。苏角角大大的松了口气，他现在年纪太小了，事业还在攀升期，正不想生孩子呢。李玉一，难道我有别的问题？那倒也没有。那你为什么皱着眉头，一脸苦相啊？哎，这是王爷让我偷偷给你的，你看了就理解老夫此刻的心情了。宋狗子还写信，接过来纸张，取开一看，也是禁不住愣住了。这是什么呀？男孩女孩的名字。宋君兰起的？从回去总督府就没出屋，一心无二的研究这个。说了，让你圈上喜欢的，回头他还会继续想。哼，还想个屁啊，毛都没有！你回去偷偷告诉他，不用再费这个劲了。老夫可不敢，你是没见王爷对你肚子的期待哦。我怕我说你没孕，他会失望之下把我给捏死了。他竟然如此期待着他们俩的孩子，心间瞬间酥酥麻麻的，一份说不明的情愫在翻涌。苏角角突然灵光一闪，想到了一个主意，说了一阵悄悄话。使不得使不得呀，我会被王爷活剐了的。有我在，你不用怕，就按我说的办。一个个的幺蛾子都这么多，还可真是人生无常，大肠包小肠啊。苏角角，听说你有身孕了，你这么厉害呀？这有什么厉害的？是个女人就能怀孕。苏姑娘，安胎药熬好了。苏角角端过来药，一饮而尽。这么早就喝上安胎药了？毕竟是江南王的种嘛，就是金贵啊。苏姑娘，宋二爷和知府家的牛大少爷求见。宋二爷？宋远？牛怀文见过美宁郡主。大哥，你怎么突然来了？你又不认识苏角角？认识。认识？什么时候认识的？2年前青云寺郡主赠我一个平安符。啊？思乡授受？苏角角，
你和我大哥这么早就眉来眼去了？不是私相授受，郡主不认识我，只是好心相赠。好像是有这么回事。当时我还跟小姐说，这个少年肯定撒谎了，他就像是其他登徒子一样，找个借口跟小姐搭讪。我大哥才不是那种人呢，他洁身自爱，身边连个丫鬟都没有。当时我确实想要跟郡主搭讪，不过我没说谎，第二天我确实去参军了，昨日才回来。你来道谢的？我想以此平安符为媒介，向郡主求婚。什么？求婚？慢着慢着，牛家小子，你今年多大了？19。你才不过19岁，而我已然27了，你还年轻，就别和大哥争夺了。别的都好商量，唯有此事断不会相让。郡主现在有了身孕，是我三弟的，今后我定会待孩子如同亲生。你呢？做得到吗？我可以，郡主的孩子就是我的孩子，我会待如亲生。哥，好样的！疼，肚子疼。苏角角低吟一声，大家这才注意到他。话音刚落，一片鲜红色就染透了苏角角的裙子。不好，快叫大夫！景江一把将苏角角打横抱起来，送进了屋里。罗管家，快去总督府把李御医找过来。郡主是不是刚刚喝过李御医开的药？对啊，安胎药。刚喝完他的药，接着郡主就出事了。你还敢让李御医继续来给郡主看诊吗？李御医总不敢如此大胆，明着坑害角角吧？李御医是不敢，可江南王却什么都敢。呵，一片冷气声。去城里另外请一位大夫来。疼死了，好疼啊！郡主，再忍忍，大夫马上就到了。苏角角拉住景江的手，有气无力地说：“我猜着这个孩子是保不住了。”不要多想，可能只是小意外。苏角角微微摇头，伸手向景海，景海连忙凑过去，握住了他的小手。景海，如果我死了，你们3个要提前做好打算。郡主，不要说这样的话，郡主福星高照，一定不会有事的。苏角角又看向了景湖。景湖，景湖挤过去，抢过苏角角的手，紧紧握着。景湖在呢。你们都是前途光明的精英，不该把时间浪费在我这里。趁着我现在还活着，我给你们放神书，还你们3个自由。郡主，郡主，可乐，你拿了我的印章，给3位公子准备放神书。小姐放心吧，这些小事可乐都会做，你少说几句话，保存一下体力。大夫来了。哎呀，这虎狼之药怎可乱用？我们小姐只喝了碗安胎药，哪里用过别的什么虎狼之药？这是药渣子，您给瞧瞧。这哪里是什么安胎药，这分明是堕胎药。什么？原来如此，宋君兰，你可真不愧是冷酷残忍的江南王，你够狠呐！江南王这么狠毒，他连自己的孩子都能杀死，为什么他要这样残忍，连我的孩子的命都要给夺走？姑娘年纪尚小，遭遇这回的堕胎，已经伤及了根本，今后恐怕很难再孕。江南王人品恶劣，败类人渣。对，就是败类人渣。身为这畜生的哥哥，我都觉得丢人。我要和他断绝关系，老死不相往来。
老子这就回去准备提亲的事情，他不要的，老子就宠上天，疼爱一辈子。喂，宋大人，角角不能有孕了。我本来就是个浪荡子，要不要后代都无所谓，这都不叫事儿。想不到宋二爷挺有意思呀，这人今天表现很不错嘛。二位公子是不是水土不服啊？脸上都起红疹子了。这位景海公子倒是没事。可乐话音刚落，从天而降4个暗卫，兜头落下了一张金丝网，精准地将景海罩住了。他奋力挣扎抗争，最终景海竟然被束缚得死死的。你们是何人？我们3个可都是太后娘娘亲赐的夫士。夫士？算个屁呀！在临安，在江南，别说你那个太后老妖婆，就算是皇帝来了，九爷该打打该杀杀。不管在哪里，总要讲个道理。景海犯了什么错，你们要这样对他？老子既然来抓了，就说明他肯定有罪。至于什么罪，你问九爷就非得回答吗？脸真他妈大！他们是什么人？哦，他们呀，临安府牛胜大人旗下的府兵。想不到临安府的府兵武功就这么高强，景海的身份估计保不住了。早就听说牛胜心细如发，多谋善断，果然名不虚传。可我就是不明白，我们才刚刚到临安，景海毒人的身份是怎么暴露的呢？不过从今天的事情来看，江南王确实厌弃了苏角角。确实，否则他不会连自己的孩子都弄死，太残忍了。我刚才真的有点怜惜郡主了。请将，不要感情用事。接下来我们的任务，那就要调整为绑架苗思宁了。总督府里，牛胜正在低声向江南王汇报抓捕景海的过程，毒人被轻松找到，且安全抓捕。牛胜，你是谁的下属？凭什么这么大的事，调兵遣将的，你都不提前知会本王一声？苏姑娘不让我告诉您呀，他是你上司啊，他给你发官饷啊。是苏姑娘说，王爷对她言听计从，如果敢因此发怒，就说明呀，您不够爱她。所以他现在连发怒都不可以了吗？这丫头还真是摸准了我的脉呀，收拾起本王来倒是有一手，知不知道她这次行为很危险？王爷呀，您都拿他没办法，我们这些虾兵蟹将的能有什么法子？一人之上等同于是所有人之上。宋池想了一下，也确实，自己宠爱的女人，这些下属哪里敢造次？算了，既然被宠习惯了，那就一直宠下去吧。我家角角就是冰雪聪明，谁能有他这个脑子，有他这个手段呀？正准备跟风恭维上几句，就看到自家的管家一脸冷汗地跑了过来。你家里有急事啊？怎么找到这里了？没看到我跟王爷有正事说吗？大人快点回家去吧，家里夫人都要气吐血了。怎么回事啊？夫人没事吧？夫人让你快点回去，大少爷跪在院子里发了狠，执意要求娶美宁郡主。他求娶谁？王爷放心啊，那个逆子想也甭想，今晚我就让他入洞房。你脑袋进水了！苏角角那是你能小瞧的，这种不要命的想法立时给我断了。我就喜欢他。你哪怕喜欢太后、贵妃、公主，我都能帮你。哪怕喜欢个七十的老妇、瘸子、瞎子、傻子，就算拖着3、5个孩子，我都不拦着你。就一条，唯独苏角角，想都不许想。为什么呀？为什么？因为你再想就活不过明天。天刚黑，宋池就难忍思念，悄悄地来到了苏角角的房间。小妖精，非不听我的话，不是让你不要以身试险吗？啊，那王爷来惩罚我呀，就用你常用的法子。
呀，曾经吹嘘过恒久不衰的江南王怎么不行了呢？宋池将他箍在怀里，又亲又咬。小东西，你给我等着，等我解了毒，非让你体会一下3天下不了床的滋味。2管子黑鼻血很是应景的缓缓淌了下来。该走了。拜拜，好走不送。说完，他径直走进了连着的洗浴间。宋池忍了忍，又没忍住，屁颠屁颠的也去了洗浴间。又不是没看过，快走吧。再不降下去火，你命危矣。别唠叨了，回去就泡冷水澡。宋二爷，你怎么在此啊？我爹呢？牛大人果然没骗我，娇娇，他真把你叫来了。直直的就扑了过去，将牛芳菲紧紧抱在了怀里。初吻，姑奶奶的初吻啊！娇娇，我爱死你了，娇娇，让我好好疼你。亲就亲，能不能叫对人名字？老娘是牛芳菲。娇娇，芳菲，牛芳菲。哼，还挺辣，哥哥就喜欢小辣椒。抱紧了女人的腰，带着她就往床榻上去。门外，牛胜趴在门板上，努力地听着里面的动静，一副贼兮兮的样子。切，牛大人，你这样做好吗？怎么不好了？2个祸害凑一起，给社会减少点压力。我要不帮他这一次，他根本就嫁不出去。第2天一早，宋远是被牛胜给叫醒的。喂，他是怎么回事？为什么是他在这里？这话应该本官问你才是。你为何将小女糟践了？我爹让女弟子和王爷双修解毒。什么？我理解的双修和你说的双修是一回事吗？就是你想的那种双修。江一，你爹是什么性格啊？古怪，倔强。老头子特别喜欢捉弄人，从小就爱让咱们穿女装。也就是说，江一他爹是个老变态。对，你说的完全正确。那这老头的软肋是什么？我娘。老头子比师母大10岁，师母想要什么，师父都会满足师母。那你们师母喜欢什么？师母喜欢贪玩，还喜欢美男子。君兰呀，你还记得不？师娘给你扎过女孩子的小辫子，可漂亮了。娇娇，师母是开玩笑的，你别当真啊。是有这回事儿，当时我还以为新来了个漂亮小师妹呢。这是我的师父江无望，这是师母。啊，见过江前辈，江夫人。这就是徒弟跟你们提过的苏角角，我将来要娶的女人。这女娃子长得太美了。哼，再美有什么用，连个武功都不会。苏丫头呀，一看你就是明事理的人，为了给君兰解毒，救她的命，你应该会同意双修的，对吧？不好意思啊，我实在是没弄明白，双修到底是2个人怎么搞啊？其实就是男女行房事，同时运用功法，将毒给逼出来。娇娇，这个双修我绝不会同意。我宋君兰这辈子就只要你一个女人。你同意君兰双修吗？宋君兰，为了活命，我同意你和别的女人双修。苏角角，你看看，人家都同意你双修了，你又不是个女人，你守的哪门子的贞洁？哎，我话还没说完呢。双修之后，宋君兰这辈子都不能碰我一个指头。听到没有，宋君兰，在这个女人心里，你的命根本不值钱。当然，这回危及生命，我也觉得性命胜过一切。宋君兰，你双修解毒吧，咱俩一开始就是你应来的，缘分已尽，就此一别两宽。娇娇，你真的如此狠心吗？即便一开始是我应来的，可这么久了，你就真的对我没有一丝留恋？苏角角暗中扭了一把他的腰，有胆子你就别双修。苏丫头，我知道你心里有君兰，所以才会如此在意双修这事儿。夫人，我娱乐城那边还有事情呢，你有什么话改天有空了再说吧。苏丫头，我正好没事儿，
跟着你去娱乐城瞧瞧热闹。给姐姐瞧瞧。这个姿色应该还拿得出手。应该是非常能拿得出手，第一美男子，谁能有这个称号？那行，检验你有无魅力的时刻到啦，敢不敢试试呀？慢着，先说怎么试。跟你娘差不多年纪的老阿姨一个，你如果能够迷住她，就算你有魅力。我还以为你亲自试试我，没兴趣。10万两哦，包间里。江姐姐，这位俊美公子，你是？姐姐叫我小玉玉就好了。姐姐，你的眼睛真好看。小玉玉。姐姐的嘴唇也长得好看。姐姐，你相信一见钟情吗？可姐姐年纪毕竟大了呀。姐姐不知道，有些人喜欢年纪小的，可有些人就偏偏喜欢年纪大的。宋狗子，别！没事了，毒确实消除了。亲了那么久，都一直没有流黑鼻血。放了我夫人！那不行，你夫人占了我们所有男公关，直接影响了我们的生意，必须赔偿。苏娇娇，坑钱坑到本尊头上了。江前辈，你又误会我了。娱乐城又不是我一个人的买卖，不是我一个人说了算的。切，听说过欠钱的，可没见过连皮肉钱都欠的。确实啊，传出去也不大好听。行了，都别废话了，多少钱？说个数。一共是3.01两银子。我夫人的打脸里应该有钱。我有话要和你说。你说你的，两不妨碍。我现在不是你的外室了。什么？小妖精，你又出什么幺蛾子？信不信我狠狠收拾你啊？你是王爷，我是郡主。以前你能够以权压人，你现在不能够了。我不以权压人，我以人压人。从现在开始，咱俩是平等关系。不用平等，你在我上面，你欺压我，你当我的女主子，我凡事都听你的，行了吧？你这种身份注定要3妻4妾的男人，你再好，我也不会和你在一起的。我这种身份，这世间谁还能管束我？我发誓，绝不会3妻4妾。我今生就要你一个女人。就我一个？你准备让我做你的什么人呢？夫人、妻子、王妃，这还用问吗？之前没敢说，现在已然和朝廷撕破了脸，也该说了。想娶我呀？那要看你的表现了。现在我就给你好好表现。宋健健，我跟你说正事儿呢。床榻间的男女之事，难道不是正事？现在我们俩是谈恋爱的关系，你要一步步追求我。行。男女之事必须要征得我的同意才可以，不能由着你的性子来。好娇娇，什么条件我都答应你，我所有财产都给你，你只懂我不抄袭，你要我这条命我都给你，只一条，那时别敬我，会熬出人命的。男朋友，所以你要好好表现啊！幸福生活是要靠着自己争取的。晚上，苏角角带着可乐回到明月院，就发现满院子的花几乎成了花海。喜欢吗？送你的。宋君兰，你这是在追求我？来，里面还有个好礼物。那个摇椅做工精良，质量上乘，不就是个休闲椅吗？角角，想不想坐上去试试啊？有什么好试的呀？不就个能晃的椅子吗？试试嘛。待会儿再试吧，不就是个椅子。我饿了，摆扇吧。角角可是答应了啊，待会儿一定要试试这摇椅。是。出去。宋池正伏在女人上方，忙得热火朝天的，此刻被舒云川打扰，气得脑壳疼。趁着你们俩都在，我想说几句话。姓舒的，你要是说不出个4-6来，我就罚你去操练场上跑断腿。刚要尝到一点甜头，就被这小子给搅和了。
舒先生是有什么事啊？那什么，苏姑娘现在回来了。我回来了，怎么了呢？君兰，你亲口说的话，你总不能忘了吧？本王说过的话多了去了，你指的是哪一句啊？我先去忙了，你们俩慢慢聊吧。你不能走，你走了，这事儿就没人张罗了。到底什么事儿啊？你再不说我真没时间了。就那什么，江一不适合郑大姑娘。哼，舒先生真是个善良的热心人啊。不过呢，男欢女爱这种事情，要的是两个人心甘情愿，我们这些外人不好插手的。君兰说，瞧你说话这个费劲。行了，别说了，我没空听了。快速追上去，结果一脚踩滑了，咕噜到了苏角角的脚边。君兰说，等你回来就给我说个媳妇儿。要女人做什么？男人嘛，就要忙大事。你站着说话不腰疼，饱汉子不知饿汉子饥。哦，你饥渴了？以前你怎么对我的？你不是忘了吧？成天蹦跶在我和宋池之间，给我穿小鞋，说我坏话。我大人大量，不跟你算这个账就不错了。你还妄想我帮你啊？求人哪儿有用嘴干巴巴求的？你总要表示一下吧。10把扇子。切，你喜欢的这个女子可真可怜，才值10把扇子，一看就不是真心的。20把，哦不，30把。不行，这不能代表我的真情实意。50把。这呆子还挺乖的，自己往上涨。舒先生放心吧，你看上哪家的姑娘了？我一定尽心竭力的帮你牵线搭桥，你就等着好消息吧。嘿，好。男人喜欢上女人之后，傻乎乎的，简直没眼看。哪里像他呀，自始至终都保持着男人的尊严和理智。听说苏角角今晚住在苏家后，整个人都要疯了，立马派人准备了丰厚的礼物，赶去了苏府。角角，你都答应我了，今晚宿在明月院。明天吧。那我也宿在你这里。你敢？你动静那么大，被我父母听到，还要不要脸了？我觉得岳丈岳母都会很理解的，毕竟他们也想早点抱外孙。你不能住在这里。我保证老老实实的，什么都不做，行不行？就抱着你纯聊天，行不？我可以发誓。无奈的答应了。结果证明，宋狗子在这种事情上果然是太狗了。祖安老爷跟我说，要是我做苏府的义女，让我招个上门女婿，帮衬着苏家的买卖。苏家不会已经开始给你挑选上门女婿的人选了吧？开始挑了呀，有小掌柜的，有账房，还有小管事。你不会就这么顺从了吧？当然不会了，我的婚事我做主，我定要选个长得最英俊，看着最顺眼的那个。我知道你月银特别多，到时候必须给我包个大红包，不许小气。江回咬着薄唇，应都没应一声，嗖的就跑走了。一说到红包，果然就小气了。咱这家具也太老旧了，太不结实了。哎，是啊，太老旧了。去年刚刚换的新床啊！宋池抱着苏角角飞速地回到了明月院。这一路上，苏角角挠死了他，小爪子不管不顾地乱挠他。宋池也不敢阻拦，谁让自己太过狂浪，将岳父家的床都给整坏了。一路上，他都在各种道歉。回到明月院，一边道歉一边做坏事，足足闹腾了一整夜。第二天一早，宋池毫无疲惫之色，按时去了总督府。大家都看到了王爷脸上的2道抓痕，不是生气，而是酸溜溜的。俊兰，你这脸上是苏角角抓的？所有官员全部都屏息垂眸，竖起耳朵来等着下文。瞬间想到昨晚的香艳画面。乱讲什么？我家角角再温柔没有了，这是养的一只猫儿，正淘气的时候抓了一下而已。哦，果然是苏角角抓的。俊兰，难道有了媳妇儿以后，媳妇儿抓你就必须情着挨欺负吗？
已经开始为自己未来的婚后生活操心问经验了。哎，我也是没经验，一开始没压制住他，家庭地位一旦定型了，再想翻身就难了。那该怎么办？一开始你就必须拿住对方，气势上压制住他，将来你就不会受欺负。有道理，有道理。女人万万不能惯着。舒云川还不知道，好朋友教给他的这个好主意，将来可是把他给坑惨了。你瞧，全都是他的杰作，就说我惨不惨吗？我的老天神，苏角角这么狠，君兰，你好可怜。他才不会告诉这个呆子，被他抓的时候正是他发狠的时候，那滋味销魂的，他当时几乎都死在里头了。怎么了？出什么事了？有人开了个娱乐店，完全模仿咱们的娱乐城，木槿传信过来说客人被抢走不少。哟呵，高仿这就来了，我倒要看看谁的胆子这么大，敢和我抢买卖。走，扶着腰来到了娱乐城。老板居然是东方若真，难怪胆子这么肥。不觉着这样更好玩了吗？东方少主，曹帮，有钱呐。什么意思啊？我们小姐只是准备狠狠坑人了。行了，大家准备一下，2日后我要公开招夫。什么？招夫？你招夫婿？对啊，怎么了？不行吗？我是郡主，又是单身，我招夫婿不可以吗？本王还活着呢，谁准许你招夫的？我是郡主，你是王爷，你娶你的妻，我招我的夫，都是各自的自由。你是本王的女人，全天下都知道。无媒无聘就等于毫无关系。低头狠狠地吻住了他的唇。你还招不招夫啊？招。本王不许。说着再次擒住他的唇。还招不招？招。再吻，不知道问了多少遍，强吻了多少回了，得到的答案都是一个，他的气势越来越弱，吻得越来越缠绵，手里动作也渐渐要失控。宿了太久的男人形势有些可怕，再由着他下去，这办公室就要变成乱七八糟的战场。咱俩商量个事儿呗。不商量肯定不是好事。你允我这一回，我就不和你闹了，好好过，行不行？你说说看。我招夫，你假装不管我了，等到最后关头你再出现，打败所有人，获得胜利。这么麻烦做什么？不招夫不就行了？我直接3媒6聘，娶你做我的王妃。哎呀，你就陪我玩一下怎么了？结果最终是好的不就行了吗？你最后获胜了，我就名正言顺的嫁给你，好不好？好不好嘛？本王这么憋屈，你要补偿我。行，补偿。今晚去明月院。行。小姐，娱乐店开始酒水免费了。别说，东方若真倒是个有魄力的家伙。别笑了，小姐，好多客人都因为酒水免费跑去那边了。2步，第一，让咱们娱乐城的客人们也都去他的店里喝免费的酒，顺便带去咱们最新的宣传小卡片。第二，将咱们最漂亮的姑娘小伙子穿上刚设计的新服装，去他们店门口跳舞去。好嘞，我这就去安排。小南王，好久不见了，挺好呀。听说你开了个假冒的娱乐城，有钱闲的，怎么光长年纪不长脑子，干这种蠢事啊？听说苏角角要公开招夫了，恭喜江南王，看来你是被嫌弃了。招夫什么的都是本王宠他爱他陪他闹一下的游戏，东方少主你才是真叫一个惨呀。都吃饱喝足了吧？趁着劲头足，赶紧回娱乐城尽情的耍，最美的妞最靓的仔都在我们娱乐城。瞬间，东方若真的娱乐店里呼啦啦的涌出来一堆人，被门口跳舞的姑娘小伙儿给勾搭着
都跑进了娱乐城。这边酒水免费，怎么还去娱乐城啊？免费的不吃白不吃，可姑娘还是人家娱乐城的水灵漂亮。多谢东方少主的款待，我们娱乐城的客人们都吃好喝好了，回见。走了几步，对了，明天还接着免费不？少主，这些人太不讲究了，吃完喝完就都跑了，一个客人没留住。就说你没长脑子吧。哈哈，跟苏角角竞争买卖，简直是自寻死路。洛凡就翩翩而来，拿来了苏角角最新节目的排练内容，要高价卖给东方若真。哼，当我傻呢？这肯定是苏角角的阴谋诡计，坑完我的免费酒水，怎么还想再坑我一笔钱啊？这是我偷来的，你爱信不信。我现在要钱，需要赎身，你不买，那我就卖给别人去。喂，给小爷站住！你卖多少钱啊？20万两银子。你怎么不去抢钱啊？20万，1两不能少。东方若真咬咬牙，花钱买下了节目。他不知道的是，节目内容是买了，可是没人去演了，因为木槿和牛芳菲悄摸地挖走了他店里的好多个台柱子。东方少主，恭喜发财呀！苏角角，你这个阴狠毒辣的坏女人，你凭什么挖走我店里的台柱子？我一共就8个台柱子，你8个全都给撬走了，你都不说给我留一个念想。东方少主，台柱子是人，腿长在他们自己的身上，我挖我的，来不来呢，还是要看他们个人的意愿。你这管理水平要有多差，才会一个人都留不住啊？行，你够狠。那我问你，卖我节目的那个小白脸呢？怎么着，少主瞧上他啦？哎呀，可惜了，你落花有意，人家流水无情呢。他坑我几10万两银子。非也非也，他卖你买，公平买卖。他卖给你的节目内容是不是最新的呀？倒是最新的。那人家没坑你啊？可没人跳舞呀，人都被你挖走了。对啊，挖人的是我，又不是他，你找人家做什么呀？你又弄什么押注骗人钱财啊？我还不了解你吗？最终这10个人里面，你一个都不会选。本郡主既然声势浩大的进行选夫，肯定会从里面选一个的。哼，敢不敢打赌啊？你想打什么赌？我为什么要和你打赌啊？真无聊。我赌你这10个人，你谁都不会选。如果我赌对了，你就赔给我100万两银子。那万一我选中了其中一个呢？同理呀，我赔给你100万两银子。东方少主，你有这么些钱吗？哎呀，算了算了，咱不闹了，好吧？谁说我没有这些钱呢？不就100万两？你也太小瞧我曹帮了。苏角角，不会是你没有这些钱吧？这几乎掏空了我所有家底了，要不赌少点儿？不能少，就100万两。哎，行吧，那就赌吧。径直去了知府衙门，写文书请官府作证。苏角角，你这个小财迷，你也不想想，江南王能让你选一个男人出来吗？东方若真哈哈笑着，潇洒离去。哎呦，陪着小屁孩演戏，真心累呀。不过东方少主的话也没错，江南王那个性子能由着您选男人。再哄哄他得了。不是本官多事啊，您以后抓挠人家呀，别净朝着脸面上挠，毕竟是江南王，男人的脸面呀。打死我也不娶你，我就说我是清白的吧，都是他算计我。哼，就算他算计你，可曹姑娘说的没错，她一个千金大小姐，和你厮混在一个屋子里，你必须对她负责。啊？不是吧？我是被迫的，又什么都没做。哼，男人如果能够被女人陷害到这种地步，说明这个男人缺乏必要的防范之心。一个男人不懂得和异性保持必要的距离，就等于默认给女人可乘之机。
娇娇说的对，你就老老实实等着娶人家曹姑娘吧。舒先生，曹姑娘，提前恭喜你们了。郡主，金银铺还有事，我就先告辞了。郑吉祥怎么走了？他什么意思啊？什么意思？这不明摆着的吗？是人家嫌弃你招蜂引蝶不自律，人家不要你了。都怨你，你为什么不帮着我？现在怎么办？他都不要我了，我还活个什么劲儿啊？王爷，你兄弟舒云川不想活了，你不如给他个痛快的死法，省得他又哭又嚎的扰人清静，一本正经的陪着女人演戏。就赐舒云川毒酒一杯吧。宋君兰，你还有没有人性？你不是说苏娇娇只不过是你的玩意儿，为啥为了她你就不管兄弟了？宋池的脸瞬间就黑了。哦，行啊，宋君兰，你很行。我的好娇娇，你别听舒云川胡扯八道啊！我原话不是这样说的，我那时候就是过随意，吹个牛而已。哦，哎呀，我的小祖宗，你别怄了行不行呀？你一怄，我这心就慌得不行。你不如打我几下，骂我几句。王爷，你也没说错呀，你是堂堂的江南王，无上尊贵，我一个小商户女，放在您的眼中，可不就是个玩意儿吗？我的心肝啊，我的祖宗，我的姑奶奶，千错万错都是我的错，我该打。来，宝儿，你打我，朝脸上打，照死里打。宋君兰，你站好。你打嘛，你打，我给角角当牛做马都行，只要你开心，原谅我，好不好啊？你回头看看。宋池后背一僵，缓缓转身，就看到他大哥扶着他亲娘，正目瞪口呆地看着他，且他们的身边还有一堆的丫鬟小厮嬷嬷，更甚，他们这群人的后面还有一群官员下属。宋池人都傻了，苏角角都替他觉得丢脸尴尬。只见宋池俊脸一寒，瞬间就恢复了江南王的霸气威严。母亲为何来此？母亲想念你了，来看一眼。现在看到了，可以走了。哎，好嘞，老大，赶紧的回府。逃得飞快，哦不，走得飞快。至于你们，刚才看到什么，听到什么了？回王爷，我刚才呀，眼瞎了，耳聋了，吃不好的那种。属下什么都没看到，也没听到。行吧，懂事的就活着走吧。好娇娇，刚才说到哪儿了？咱接着来。你喜欢的女人都要选夫了，你竟然还能前去给她主持仪式，你这前夫哥的胸怀很宽广啊。你这就不懂了吧？爱他就尊重他的选择，真爱就是学会放手。东方若真为了看苏角角选夫失败，专门花高价订了个位置极其好的房间。当他看清了宋池的到来后，搞什么？江南王还来撑场子？事前头上不够绿吗？苏角角最终选中了一个叫做王秋的男人，还当众拥吻了他。东方若真惊了，哎呦，我的眼珠子哟！这门票虽然贵啊，可太值了。郡主太美太美了，我今晚一定要梦到她。瞧瞧，你们这些臭男人，眼皮子就这么浅，看见美女就跟蚊子见了血一样。别一棍子打死所有人，我就不是那种人。我要是倾慕谁，这辈子眼里就只看他一个。你有喜欢的人了？有了。哪个啊？你猜？不会是木槿吧？谁是木槿？我发现你小子做事太奸了，我这刚要选女婿，你就有倾慕的人了。怎么，给我报个红包，你就这么惦记着讨回去啊？气得丹凤眼的眼尾都红了。好了啦，大不了我成婚，你别给我红包了，这样你成婚，我也省得给你了。你给我听好了，我就说这一次，我
倾慕的人是你，是你。绝不可能！江南王如何会同意苏角角找别的男人？竟然还当着江南王的面亲了那个王秋。不是，王秋是谁啊？何许人也？哪个旮旯里来的家伙呀？东方少主哟，这是喝酒喝开心了？你瞎呀！你哪只狗眼看到我开心了？您与郡主的赌约判定您输了，刚才由牛知府确认，已经将您押在府衙的100万两银票交给了郡主。行，不就是钱吗？小爷多的是，不过我必须亲眼见证郡主和王秋成事才行。少主去和郡主商量吧。还这个王秋吧，长得也就一般般嘛，个头倒是挺高的，但是那张脸照比着江南王是远远不能比呀。你不会是瞧上我家王秋了吧？有妇之夫，你还是不要妄想染指。就这小子残废的长相，白送我都不要。想赚我的100万？行，必须证明你们俩真的做成了男女之事，小爷我要亲眼见证才相信。啊，不是吧？你要亲眼看着我和王秋颠鸾倒凤？谁要看你了？我是说在门外听着动静，别想欺骗小爷。小爷这方面有经验，能听出来声音的真假。想听啊？不能白听哦，要付钱的。你100万两还不够吗？你不要太贪婪。那不好意思了，不给听。你个大奸商！他就不相信江南王真的是任由自己的女人红杏出墙。多少钱？我警告你啊，适可而止，不要太过分。也不过就是20万两而已啊。多少？20万两？你抢钱呐！王爷，苏角角马上就要和王秋欢好了，你还邀请我去门外细听过程。怎么说苏角角也是王爷曾经的女人，你就不想去听听？宋池冷冷地瞪了他一眼，没说话。走呗，一起去听听呗，听听那个王秋妖力如何。宋池刚要说话，江一冒了出来。王爷，总督府有急事。宋池丢下酒杯，站起来和江一直接走了。难道说宋君兰和苏角角闹崩了？赶紧用轻功来到了洞房外面，屋里突然传出来了细碎模糊的声音，一想到人家在里面亲嘴儿，不由得就走了神。也不知道他和师姐亲嘴儿会是什么滋味，里面的动静已经是越来越大了。我还想在娱乐城再玩一会儿呢。一哥，你为嘛非让我回来？东方若真为人狡猾，在他跟前你只要多说几句话就能被他发现可疑。得亏一哥你把我叫回来了，一哥还是你聪明。去把妆卸了。不一会儿，江南王的脸就变成了江二。叫我什么？啊？王秋。不对。夫君。苏角角让王秋新婚第2天就得了心疾病，一命呜呼。等到东方若真回过味儿来，察觉到不对劲时，已经是半个月之后了。江回人呢？怎么没看到他呀？今后估计你都见不到他了。难不成他死了？江回被派去苏州任职去了。啊？当王爷敬畏多好呀，非调派出去做什么？大概也许可能是不想见到某个人。谁啊？你说呢？听王爷说啊，江回被派去了苏州十里村，那里突然产生了很多流民，烧杀抢掠越来越频繁，好像还蛮危险的。可乐的脸皮子一抽，瞬间有点发怔。苏角角捕捉到他这个表情变化，心里有了点数。小姐，小的在呢。人呢？苏璇在哪里追江的？就在前头。砰的又是一声，天空又来了一大朵的烟花。宋池捧着一大束鲜花来到苏角角面前，将花送给他，就是他了。苏角角，我爱你，我宋池深爱苏角角，我对天发誓，此生只爱你一人，永世不变心。
江南王宋池在此真心真意、诚恳地求娶苏角角，请嫁给我，成为我的妻子，做我的王妃。角角，求你了，嫁给我吧！嫁给他，嫁给他！喂，宋君兰，听好了啊，婚礼我要隆重奢华的那种，十里红妆，凤冠霞帔。这些烟花费了不少银子吧？别提了，欠了牛绳3000两，赶明儿夫人记得给报销啊！宋君兰，你可真是可怜，有了媳妇儿就成了穷人了。小舅子说了，我是妻管严，我就乐意当妻管严。宋狗子，这么浪漫的时候，你就只想着这件事啊？这也很浪漫呀！天为被，地为席，天地间只有我们俩，吹着夜风，周边谁都没有，愿意怎么闹腾就怎么闹腾。你闭嘴！好，我闭嘴，我只做，行了吧？宋池不由分说，抱着他倒在了甲板中央的厚垫子上。哎呀，还有侍卫们呢，你别这样。哎，王爷、王妃，你们尽情玩吧，属下们都先撤了。哦，对了，屋里都备着热水呢，足够洗漱好几回的。话真多，现在行了吧？全都走了，只剩你我二人了。苏角角的一声惊呼飘散在广袤的湖面上。荒唐了一夜的宋池和苏角角相拥而眠，一觉睡到第二天晌午头。王爷，将会从苏州来的急报。急报？宋池微微拧眉，打开信件，扫了几眼。苏州十里村爆发了疫病，很多人病死，江回也染上了疫病，危在旦夕。我必须尽快赶去十里村。什么？江回危在旦夕？你准备怎么处理？具体情况还没搞清楚，我必须亲自去十里村一趟。一定要远离病患，最好能戴个口罩。哎呀，这里也没个口罩什么的。算了，我跟你一起去。你不能去。我去了多少能够帮助你一些。角角，你在担心我？废话，不担心你，我担心狗呢。我太高兴了，你肯为了我而担心，就算你不爱我，我也知足了。不是每个人都会把爱说出口的。你什么意思？这都不明白，笨蛋。我的好角角，你给我说明白行不行？你知道我面对你时已经卑微的早就不敢妄自尊大，你刚才的意思是说你心里有我吗？傻子，心里没有你，我会答应你的求婚吗？真的心里有我？我爱你角角，很爱很爱。宋俊兰，你给我记住了，保住你自己的命，不要涉险。如果你有个什么三长两短，你前脚死了，我后脚就养一屋子的面首。你想也别想。可乐，如果我告诉你江回快死了，你会如何？死就死呗。你能想开就行，也许不在乎，对你来说会少些痛苦。啥？什么意思呀？那小子不是外派出去了吗？总不能出什么事儿了吧？你不是不在乎他的死活吗？我就是随意关心一下哥们儿。这次确实是不太妙，他去的十里村爆发了疫病，估计他亲自在十里村坐镇指挥，结果他也被传染上了疫病。啊？这疫病严重吗？很多人患病死亡了。来信说江回危在旦夕，应该是情况不太好了。扑通一声，可乐一屁股跌坐在地上，整个人都愣愣的。可乐，你没事吧？摔疼了吗？那什么，我先换个衣服去。有些人一直不明晰自己内心深处的感情。别哭了，指不定江回福大命大，能扛过去这一劫呢。小姐，我没想哭的，那小子又不是我什么人，我为什么要担心？
可是我心里头又酸又疼，我控制不住自己。其实也确实和你没关系，江回的爹已经来信了，给他找了一妻两妾，就算江回死了，他的一妻两妾也会给他哭丧，会给他烧纸的。什么老婶子一妻两妾？哦，就江回他爹的意思，估计江回也不知道吧。不过他人都已经生死未卜了，知不知道的也无所谓了吧。既然他都有一妻两妾了，他凭什么还亲我？哦，对了，那两个小妾已经去江回跟前伺候去了。虽说江回长得蛮英俊的，可他现在染了病，那两个女的应该也不至于对他做什么吧？那可不一定，不正好趁着江回没反抗力，趁机吃光抹净。苏州分店暂时不开，立刻转运资金，收购大量的药物和石灰，送去苏州十里村。你苏角角可是大奸商，你不做买卖挣钱，做这些善事干什么？对了，你赶紧给你爹娘去信，让他们离开苏州，那边不安全，你娘还怀着身子呢，不如先来临安养胎。你看什么？看你长得好看呀，身材也不错。江南王刚刚离开临安城，你就寂寞难耐了。我警告你，必须瞒住了江南王，我可不想早早丢了性命，以后咱俩只能偷偷摸摸的来。想不想挣钱呀？嘿，一次多少？2000两。好，什么时候？现在吗？哪个屋子？要不去3楼你那个洞房吧？不适合我，适合可乐，1万两。多少钱都不行，你不懂。那怎么刚才2000两就行，现在1万两反而还不行了呢？反正就不行。啊，我刚才没说清楚，不是让你和他真的做那事儿，只是让你主动的勾搭他一下，点到为止，明白不？我不勾搭他，他对我都狗见了屎一样热乎，我再一勾搭，他还不把我生吞活剥了？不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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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你放心，你应该不是可乐看上的那坨屎。先拿了1万两。于是，你干嘛？今天天气不错，不如我就给了你，如了你的愿。这大阴天的，哪里天气好了？管他什么天，也不妨碍咱俩享受风月之乐。来吧。可乐盯着池渊玉的腰带，吞了几口唾沫，那副馋兮兮的表情，看得池渊玉心底暗暗发慌。要不是为了那1万两，他现在真想拔腿就逃。你来真格的？真格的？那还废什么话？我想这一天想了很久了。正要呼救，发现可乐没有了动静。没变丑啊？什么？第一美男遭受了巨大的打击。平时看着挺有食欲的呀，怎么躺下了就变丑了呢？你可以骂我笨，但绝不能说我丑。本少主是天下第一美男。一躺下就缺少了异性魅力了，这是怎么回事？我知道了，你只可远观，不可亵玩。嘿嘿，白赚了1万两。后来的某一日，当他得知他那个甩手大掌柜的亲爹轻轻松松的就给了苏角角100多万两之后，当场就气晕了。小姐，你扛这么大个包袱，这是要做什么呀？去苏州十里村。什么？那里都有疫病了，你疯了？没疯，我就是突然弄清楚了一件事，我对池渊玉只是崇拜，对江回是喜欢。可现在江回那边情况未卜，你去了之后会有生命危险的。就因为如此，我才不能让自己留有遗憾，我要在江回活着的时候让他明白我的心意。行了，不和你啰嗦了，耽误我赶路的时间。别忙活了，我已经安排了船，待会儿就去苏州。小姐，你为什么去苏州？那边有疫病，你去太危险了。你不会是担心王爷，惦记王爷吧？当然不会承认。苏州分店要开了，我是例行视察。可乐撇撇嘴，一副我信了你的邪的表情。李云姨，不好了，江回断气了。不能过去。江回如果就这么走了，我今后如何面对他父亲？
他从小就是在王府长大的呀。王爷，你冷静一下，王妃都说了，一旦您有个什么事儿，她转脸就去包养一堆的面首，那副场面您不急我都急。宋池的脸瞬间黑透了。江毅，回头封上他的嘴。立刻用苏角角教给他的心肺复苏法，用力地按压着江回的胸口，江回才悠悠地喘了一口气。王爷，江回又救回来了。江回疯了，他咬我！李玉一，撤出院子。可乐，你怎么来了？你家小姐是不是没安生的待在临安城？我们小姐带着我们都来苏州了，她现在在苏州城里。我就知道她不会乖乖听话，非来这危险之地做什么？小姐说是为了苏州分店开业来的，但是依我看，她是心里担心王爷，惦记王爷。哎，就这么离不开本王吗？才分开1天就追了过来。哎，我们小姐说了，大家暂时都别轻举妄动，她让大家等到明日晌午，她会带着做好的口罩赶来。江回呢？所有人瞬间一个沉默。那2个小妾不会真和江回滚床单吧？那小子要是能有这份能耐，老夫就放宽心了，他快不行了。啊，那就好，那就好，没干坏事那就行。哎呀，我的傻丫头啊，跟你说了好几遍了，你怎么不明白呢？江回现在已经不是原本的江回了，他现在被疫病拿的，已经变成了个六亲不认的疯子了。我不管，我必须去江回身边照顾他。可乐，你不是挺胆小的吗？每次都懂得明哲保身，怎么今天就魔怔了？王爷，你也别劝了，我真的是吃了秤砣铁了心，必须去他身边。你知不知道你在角角心里像是亲姐妹一样重要？万一你出了什么意外，我如何向苏角角交代？不用任何交代，我来之前已经向小姐表明了我的态度，就算小姐在这里，也别想拦住我。众人劝说无果，只能任由倔强的可乐进入了江回的小。江回，才几天没见，你小子怎么就这么难看了？太丑了，太丑了！丫的，如果你这副鬼样子亲我脸，我敢当场碾死你！江回听到声音，猛然睁开了眼睛，满目凶光。好你个死江回，你敢对着我发威，看把你给能的吧！哟吼，小样的，身材不错嘛，有胸腹有腹肌，还挺白，嘿嘿，看不出来嘛，你个练武的臭男人，摸着还怪细皮嫩肉的。一边给他擦拭着身子，一边顺手摸一把抓几把。不行啊！你说什么？不行，不许！为什么不许？看把你矫情的，你还能长出9头鸟来，不就那么回事儿吗？不许，这是可乐的。可乐瞬间就僵住了，意识到他说的话之后，下一秒就红了眼圈。这半天一直死死压制着的伤心和担忧，全都汹涌而出。护得这么紧，这是给谁守的？可乐的，可乐的。他都疯魔了，神智早就被疫病吞噬了，可他仍旧记得他是可乐的。江回啊江回，你这大傻瓜，你为什么亲完我你就跑了？你不许死，不许死！你死了我怎么办呀？好起来，我们俩好好过日子。眼神依旧涣散无光，可眼角却是缓缓地淌下来一颗泪滴。等再次醒来时，江回，你认识我了吗？清醒了吗？傻丫头，你怎么来了？快点走！我戴了口罩，我没事，我不走。我来就是想要陪着你的。我突然弄清楚了一件事，原来我心里有你，我喜欢你。你快点好起来，
我们俩好好过日子。真的？真的，你身体那么好，一定能扛过疫病。答应我，快点好起来，好不好？好。一大口鲜血从他的嘴里头涌了出来。江回！可乐惊恐的嘶吼声引来了李玉一。李玉一，你快点救他，他吐血了！唉，没救了，已经到了弥留之际了。刚刚清醒的人接着又陷入了昏迷之中。刚才他还跟我说话，还对我笑，他答应我的要好起来。整个屋子只有可乐哀痛的哭泣声，刚才还对着他笑，对着他保证的男人，此刻正在一点点消散着活的气息。可能最残忍的不是失去，而是你亲眼看着你爱的人一点点走向死亡。小姐，江辉快不行了，我太难过了。突然他想到了一个办法，让大家戴着口罩进入十里村，找一找有没有得了病又自愈的人。江一、江二，你们带兵进入十里村。宋池抱着苏角角进入房间，撩起她的裙子，动作熟练又快速。喂，你干什么？苏角角吓了一跳。给你腿上上药，你以为干什么？疫病当前，你且忍忍，就算很想，也等事忙完了再满足你。谁想了？王爷，果然找到2个痊愈的人。试试注入一点痊愈者的血，看看有没有效果。江辉醒了。当时为了救江辉的命，也不知道血型符不符合，就只敢给他注射了一点点，没想到还真是有效果了。江三呢？属下在。让你去查看十里村里面的饮水井情况如何了。果然如你所料，井水有问题，喂了1只狗和2只老鼠，全都有了疫病的反应。哼，我就觉着这次的疫病来得稀奇古怪的，原来还真是人为的。有人故意在井水里下了毒，人为制造了这次的疫病。李玉一按照解毒的方子，大剂量的配上，用大锅熬制了分发下去。你认为这次事件是谁干的？无外乎2拨人，朝廷、袁清陵。但是看这下毒的手法如此诡异纯熟，8成是袁清陵搞鬼。想不到袁清陵竟然变成了这副模样，他竟然拿百姓的性命做法子，他本性的善良几乎磨灭了。现在如果他落到你手里，你要杀便杀吧。你真舍得？舍得。哎呀，你现在是这么说，真到生死相对的时候，你就又心软了。小样儿，你还跟我来这一套？想玩啊？行啊，那就玩呗。确实被你看穿了。你说什么？确实不舍得他死呢，确实就是嘴上说说而已。毕竟嘛，曾经也好过，感情也是有的。你现在心里还有他，本王不许你再想他，不许你心里有他。哦，唉，老相好嘛，在心的最深处，要不你进来把他赶走？我生气啦？哼，谁让你故意试探我的，阴阳怪气的。本王生气了。哼，想不到心眼这么小。哎，算了，不如呢，我就去找个心胸宽广的。苏娇娇，你气死我得了！你是我的，是我的，你只能找我，别人不许找。你要是还生气，我就不理你了。那不生气了。以后还跟我阴阳怪气的说话不？再也不了。道歉。对不起，我错了。以后不要再拿袁清林来试探我的心意了，我只说这一次，听清楚了吗？过去对他只是欣赏，并没有爱情，今后也不会有。我这颗心里现在只有一个叫宋狗子的坏蛋。哇，我的男人怎么就这么好看呢？所有的男人都加起来都不如一个你好看。说着撅嘴亲了亲他的薄唇，身后传来一道突兀的喷嚏声。宋池都没回身，烦躁的扬手挥过去一股劲风。臭小子，你对你师父都敢如此无情。宁老怎么也来了？
不是说了不用你们来吗？来的真不是时候，他还想趁热打铁，金乌和苏角角放松放松呢。还不是你师母担心你安全，执意要来。来的不亏，看到了亲的这么热乎的好戏。你师父笨死了，白活这么大岁数，都不会亲个嘴。江无望的脸瞬间就黑透了。江辉怎么样了？他就在隔壁院子，你们二老过去看看他吧。赶紧的打发走，说不定他没脸没皮的，黏糊一阵还能有点肉吃呢。夫人，让苏丫头陪你过去看望一下，我有事和君兰商议。君兰啊，你怎么成天和女人黏黏糊糊的？你不嫌腻歪呀？自己女人你不把她伺候得好好的，就保不齐有别人替你伺候，喂饱她，喂得她发撑，她也就无暇看别人了。说的有道理，那你师母一直没被伺候好，也没撑过，是不是已经有别人趁虚而入了？您老在说笑呢。你让李玉依给我配的药，为什么吃了这些日子什么效果也没有呢？回头让李玉依再给您看看，调一下药。隔壁屋子里，不就一碗药，能有多苦？赶紧的喝下去，再磨蹭，老娘就动手掰开你嘴巴，往里头硬灌了。江回老老实实的把药汤喝了下去。哎呀，真是太苦太苦了。可乐摘下来口罩，猛然扑过去，吧唧响亮的亲了江回一口，把江回直接都给亲愣住了。你结结巴巴的，脸蛋瞬间就红了。你现在还有病，等你好彻底了，我给你亲个半天不停的那种，就我们小姐和王爷亲的那种你会不？不会。没事儿，到时候我教你。我偷偷观察过小姐和王爷，就里里外外的亲呗，有什么难度啊？要不改天你和君兰那啥的时候，我也跟着学学。可乐和江回这才发现屋里来了外人。王妃前辈，我今天都没来得及问，怎么你们突然之间都开始叫我王妃了？这还没有成婚呢，叫早了啊。王爷有口谕，今后都要叫您王妃，叫王妃有赏，月银双倍。宋狗子这个败家的，钱哪里能够这么乱花呀？君兰多年的老光棍了，好容易有了媳妇儿，不知道怎么稀罕好，理解一下。说的他们王爷好像是个找媳妇儿困难户一般。小姐，刚才我和江回商量好了，他回去就给我当上门女婿。江回，你愿意当上门女婿啊？只要可乐不嫌弃我，我愿意的。得，这小子呀是个恋爱脑。啊，可乐啊可乐，没看出来你还是个 PUA 高手呢。这时候，秋燕见过江少爷，我是老夫人跟前的一等大丫鬟，老夫人将我和英哥赐给了江少爷为妾。你竟然还有一妻两妾，可把你给弄坏了。你说这到底怎么回事？我不知道啊，我根本没有什么妻妾。可乐你放心，这些乱七八糟的女人我都不会认的。秋燕也不知道这里面的原委，只知道老夫人派了我来，江少爷如果有异议，请去跟老夫人说，老夫人一日不收回成命，秋燕就一日在江少爷的跟前伺候。哼，这么愿意伺候人啊？行啊，你现在就去把外面院子打扫干净，把水缸挑满。我在老夫人跟前是一等丫鬟，等闲人家的千金小姐都没有我尊贵，这些累活脏活也不是我做的。怎么着？听你这意思，你能干的活就是在床。是的呢。这局对峙，可乐完败。哎呀，瞧见没？找个有钱的媳妇儿就是好，说买药就买药，说发钱就发钱。李玉依此次出了力，立了功，回去之后记得去账上领取2000两辛苦费。多谢王爷。哈哈，他似乎掌握了巴结王爷开心的秘诀。江一哪里来的那么些钱呀？都不说孝敬咱俩，白生他了。他小时候你都没抱过他，
成天嫌弃他没有君兰英俊，活该他不孝敬你。明知道这话我听了不高兴，你还说，以后不许说实话。好，不说了。不是让你少喝点吗？我还有事情要和你商量呢。你说。就将回的一妻两妾，现在有点棘手了。现在知道你男人的用处了，想让我打发走老夫人的丫鬟。对啊，你都答应要帮忙了。啊，我答应过吗？现在答应也一样。帮忙可以，不过我想今晚和角角一起去萌萌背上，在天上飞着应该不错呀。你是喝醉了吧你？没醉，小酌微醺，刚刚好。我看你是醉得不轻，异想天开的。你怎么不上天啊你？可不就上天了吗？角角，你哪回？你莫不是忘了，每次你一到那时候就胡乱叫的什么宋贱贱，滚去沐浴，全都是酒味。遵命，媳妇儿。好角角，你就顺了我这回呗，你不觉得新鲜吗？不想试试？哼，并不想。求求你了，好角角，我就是这一回，回头我一定帮你把秋燕、春燕乱七八糟的燕都给打发了，好不好？宋狗子什么时候学会死皮赖脸撒娇跪求这一招了呀？宋贱贱，你这副丢人的样子，让别人见了，你这里子面子可就都没了。反正别人看不到，好角角，你就答应了吧，就当可怜可怜人家呗。那天上不冷吗？不冷，我早有准备，让江儿弄来个很大的被子，咱俩都能暖暖和和的。哎呀，看来这家伙是早有预谋的，为此还专门做了准备呢。应你这一回，如果你还不能把江回的妻妾给料理了，我就不嫁给你了。角角你放心，老夫人交给我了，江回的爹也交给我了。夜色阑珊，萌萌在院子里头等着，看来这只神兽还不知道接下来它要面临一些什么。喂，君兰，你们俩这大晚上的要去做什么？苏小小竟然不知道该如何回答。去看看夜景，散散心。我也去，等我一下哈，带上我也想看看苏州城的夜景呢。宋池眼皮子都没抬，一副我这会子怎么突然聋了的样子。萌萌，飞起来！宋君兰，回来，还有我呢。只可惜啊，他用内力送出去的声音也没能把萌萌换回来。师母，你不会以为王爷真是去看夜景了吧？你们都看什么呢？王爷可真会玩，让我哥萌萌背上放了好几层被褥，王爷肯定能玩出很多花样。真可惜，我们什么也听不到。江无望一惊，现在逃回屋还来得及不？江无望，你个老匹夫，怎么都是男人，差距就这么大呢？当初我眼瞎了，怎么就嫁给你了？哎，师傅，你不会只是和师母在一起是不行吧？姓江的，你还和别人试过是不是？没有，绝对没有！死儿子，老子抽死你！江无望一边偏着脸，我操，师傅你恼羞成怒了！关键时刻，江一现身了，一把扯过江二，护在身后。父亲为何对江二下死手？你小子眼瞎了，没瞧见你娘要弄死我了？都是二子那破嘴害的。不行是事实，怨不得别人说。江无望瞬间有一种被媳妇儿和儿子、徒弟一起嫌弃的感觉。萌萌徜徉在夜空中，他也以为自己是在出任务，或者看夜景的。结果呀，他还是太单纯了。哇，好美啊！这是什么地方啊？白天找到的好地方，没有萌萌，谁都来不到这里。简直像是在仙境，美得让人心醉呢。送你的浪漫，喜欢吗？喜欢，太喜欢了。苏小小搂住男人的脖子，主动送上香吻几枚。他玩够了水，
宋池很自然地仗着如此浪漫，拥挤了他，黏糊着又讨到了好处。萌萌守在外头，侧了侧脑袋，听到了激烈的水花四溅声。后来是怎么回到的客栈，苏角角已经不知道了。挨了一顿揍的江无望黑着脸堵住了李玉一：“你给的药屁用没有？还是不行？我有没有说过服药期间记方式啊？啊？你怎么不早说？哎呦，冤枉啊！我早就说了呀。那你加大剂量，我要快速见效。这种药不能乱吃，就怕……你别管，老子等不及了。”第二天，这个死鬼，不行就罢了，现在还敢拒绝我，是不是找死？江无望看到自己徒弟春风满面，风流倜傥，恨得牙疼，越发显得他很可怜。你这端的是什么？关你什么事啊？这是我给江回准备的。我是江回的妾室，给我相公吃任何东西都必须要顾过我的眼。狗屁妾室，谁承认你了？让开！秋燕假装让开，却故意偷偷地绊了可乐一跤，可乐一个趔趄，那砂锅就飞了出去，直接摔碎在地上。小贱人，敢故意绊我，看我不打死你！直接上前来扯住了秋燕的头发，将她撂倒，踩在脚下。江回救命！相公！江回闻声出来，拦住了可乐。相公，可乐他打我，要把我锤死了。手疼了没？打人还用得着你吗？让侍卫收拾他就行了。相公，我才是你的妾室，你不能为了一个外人对我这么狠心啊！都怨你，老早不拦着，弄出这么多破事来。宋池在心里将老夫人抱怨了一遍，闲着没事乱点什么鸳鸯谱啊，害得他在媳妇儿跟前被嫌弃。叫什么燕来着？是老夫人跟前的丫鬟。回王爷，我叫秋燕。行，你即刻回王府告诉老夫人，就说本王说了，江回婚事无需老夫人插手。可是王爷，老夫人已经下令让我给江回做妾了。老夫人下令了又如何呀？整个江南王府都是本王的，你就算给江回生了孩子，让你滚，你也得马上滚蛋。来人，即刻将秋燕送回王府，传本王命令，让老夫人1日之内将秋燕嫁出去，否则直接发卖。什么？娇娇，本王这样处理你可满意啊？哼，还有江回他爹那边呢？虽然江回他爹比较固执，可为了佼佼宽心，本王决定亲自劝说江将军，就算撕破脸皮也在所不惜。这还差不多。江回，我家可乐不能受委屈，你既然要和他在一起，那这一辈子就只能有他一个女人，你能做到吗？我能做到，如果我辜负可乐，就让我不得好死。小姐，你对我真好，以后我一定和江回好好过日子，绝不欺负他。欺负也没关系的。江回，身为本王的禁卫，怎么没点气势啊？在女人跟前要硬气点，别这么没出息，拿出男人的派头来。王爷，您还说属下，您自己不也是？小姐，他们主仆二人落在了咱们主仆二人手里，挺好的呀。你刚才说亲自说服江将军，你是准备去黔南吗？对，让萌萌载着咱们一起过去一趟，当面把话说清楚。这倒是一个好办法，一次性解决。什么时候去啊？明天吧，今天我还有点事处理。正好我去娱乐城盯着点，苏州分店马上就要开业了。把分店的宣传单给我，我回头宴请时顺手发给当地官绅。原来他还不乐意发呢，觉得丢脸，现在竟然主动要了。算了，让池渊玉随便发发就行了。凭什么让他发呀？自己男人放着不用，用外人？全都给我，必须我发。
王爷是越来越魔怔了，现在连嘎嘎啦啦的醋他都要吃，瞬间就觉得被比下去了。可乐，你的衣服呢？我给你洗，必须我洗。江回这小子故意的吧？怎么就这么招人厌呢？哎呦，这怎么了？遇到什么伤心事了？你瞧瞧，我爹娘在苏州才住了1个月，就花费了6万两银子。我在外头那么辛苦赚钱，他们俩可好，败家败得令人发指。哎呀，才区6万两，你至于吗？这是多少人一辈子都攒不够的钱数，你要劝我，能不能劝得稍微走心点儿？好，劝你个走心的。6万两对于你爹娘来说呢，真的是很节俭了。你要知道，你爹给我的佣金，动辄都是20万、30万的给的。什么？当场气晕了。此刻，萌萌落在前南将军府院子里。哎呀，什么风把王爷给吹来了？江回相中的媳妇儿是未来王妃的丫鬟。哎呀，这可太好了呀！同意，我同意。你不能同意。为何啊？你要假装不同意，然后经过本王的软硬兼施，你才不得已同意。为嘛要这么曲折啊？本王自有道理，你照做就好，记住了？记住了。好，那本王该走了。这么急啊？记住，今天你没见到本王，本王也没来你这里。好的，知道了。你就是我爹？还有对自己亲爹都认不清呢？前南将军镇守边陲已经10几年没有回家了，他们父子俩10几年没见了。你小子每年的画像我都有，一眼就认出你了，你却不认得我这个爹。这位就是江回的父亲，前南将军江大雷。这位是苏角角，本王的王妃，我们很快就会大婚。和江回站一起的丫头叫可乐，是江回看上的姑娘。见过江将军。哎呦，我的个乖乖哟，这么漂亮的大美人啊，天仙都没王妃俊啊！可乐呀，名字好听，人也长得好，不错。宋池暗暗黑线，连连咳嗽2声。江大雷这个莽汉一高兴，估计就忘了他交代的事儿了。这长得好我也不同意啊！就这态度转折的好生硬啊！是我找媳妇儿，你凭什么不同意？江叔叔不着急，说不定我们熟悉熟悉，你就同意了。性子干脆大大方方的，不用熟悉我也觉着挺好。同意是不可能的。他爹这前后不一的态度指定是有点毛病。江大雷这个锤子！众人进了堂屋落座，江大雷不错眼珠的盯着自己家未来儿媳妇，越看越满意，像个坏叔叔。可乐呀，你尝尝这边的果子，又酸又甜，保准你原来没吃过呀。看样子江回他爹不像是很讨厌自己的样子呀。谢谢江叔叔。咦，叫什么叔叔？那不是境外了，以后就跟着江回叫爹得了。老混球是不是忘了自己的任务？江将军，听你这话的意思是同意江回和可乐的婚事了？同意。江大雷想也没想就脱口而出：他同意是不可能的。江大雷悄摸的和宋池对了一下视线，娘他这一高兴就忘了王爷的交代了，怎么办？这个儿媳妇她太满意了。我们家可乐虽然原来是我的丫鬟，可是现在已经被我们苏家收为义女，也正式入了家谱，算得上是千金小姐了。江大雷听的是直点头，他最讨厌别人拿身份说事儿了，毕竟他当初也不过是个家生子的奴才。不是千金小姐也没事啊，我不讲究那些破规矩，只要人好就行。可乐这性格这人品，我非常满意呀。可乐和江回全都惊喜地看着他。就算再满意，他们俩的婚事我也不能同意。为什么不能同意啊？他也不知道为什么，王爷不让他同意的，他又没说为什么。宋池被气得冷冷地笑了。江将军，你不同意总要说出不同意的理由来。宋池这是故意给江大雷指出来一条讲话的中心思想。理由？我哪里知道理由啊？我也不如你提醒一下。这家伙
还不如不说话。你不同意的理由，本王哪里会知道？江将军，你脑瓜子是不是进水了？啊，那让我好好想想再说啊。等我想出来不同意的理由，再告诉你们。可乐将回，苏角角笑而不语，似乎已经是猜到了什么。既然来了钱南，那就先四处逛逛吧。对，你们难得来一趟，都出去转转玩玩啊！可乐啊，让江回带你去吃点当地的美食。来，给你点钱，出去买吃的啊！接着就听到身后传来王爷冷冷的咳嗽声。这江回应该有钱，我不同意啊，不能给你钱。可乐真是无语至极呀！你爹好奇怪，他是不是得了什么病？就脑子那种？我怀疑他被毒物夺舍了，不行，请个道长来做法啊。娇娇，我陪你去街上逛逛，看看有没有需要运回去的特产。就算有，也不可能买太多啊。这回又没有船可以运回去，只有萌萌，她驮不了。听到了女主人的话，很乖巧的忽闪了几下眼睫毛，结果就听到男主人冰冷的声音：没事，只要你喜欢，那就都买下来，大不了让萌萌来回多飞几趟。王爷王妃大婚的时候，估计末将也回不去，不如这次就将礼金一起带回去。王爷，选好侧妃了吗？没有侧妃。这是还没选呢。哎，那文慧你还考虑吧？什么文慧？别胡编瞎造的。咦，没胡编呀？你是不是忘了3年前你来黔南视察的时候呀，还夸文慧脸上的朱砂痣特别有韵味，还说今后娶亲的时候让文慧当侧妃呢。宋池瞬间脑子嗡嗡直响，早知道江大雷的嘴巴这么大，满嘴跑火车，他就不来了。本王何曾说过这话？都不记得谁是文慧，你这老小子是不是脑袋坏掉了？成天乱嚼舌根。你们接着咬，狗咬狗，总能咬出来点八卦。哎呦，是我记错了，哎呀，不是王爷说的这话，是别人。这时候从外面走进来一道身影。王爷，3年不见了，还记得文慧吗？哦吼，确实是有一颗朱砂痣长在他的眉心。文慧见过王爷。哦，你是文慧，本王没什么印象了。王爷不会忘了我这颗朱砂痣吧？3年前王爷喝醉了，可是说过文慧的朱砂痣有味道，今后要让文慧做侧妃的。胡扯，本王才不会说那种话。这位美人应该就是未来王妃苏角角吧？正是。文慧给苏姑娘见礼了，指不定将来都是一家人，能做好姐妹。既然你们都是老熟人了，你们就好好叙叙旧吧。我呢，先去街上逛逛。娇娇，你别多想，我真的对文慧没有任何印象了，她根本不可能当侧妃。江大雷，好像玩过了呢。本王就不该相信你这脑瓜子，就不该来黔南。来还是对的，否则我怎么能见到这么好的儿媳妇啊？你这个蠢货，这个文慧到底怎么回事啊？就3年前你喝醉的时候夸了我句朱砂痣，挺奇怪。我说的是奇怪，怎么刚才就被你们演绎成了有韵味啊？奇怪约等于不一般，不一般约等于好看，好看约等于有韵味。王爷，你就是对文慧有意思也没法了。文慧已经跟着我了，现在是末将的夫人。你们两口子什么人脑子有毛病呀？让你们配合演一下戏，你们倒好，戏没演好，反倒给本王凭空挖出来个大坑。王爷息怒呀，我们两口子就是跟您开个玩笑而已。这能是玩笑啊？你们这是给本王伤筋动骨，重伤。哪有那么夸张嘛？回头解释清楚不就好了？这时候发现苏角角拍着手，哼，好啊好啊，宋君兰，你玩的这阴谋诡计可以啊你。完了，人已经飞速的奔了过来，也不管江大雷夫妻在场了。我错了，都是我的错，我不该耍小心机，可我没别的意思，只不过想让角角夸我一句能干。角角，你原谅我吧啊，以后我再也不敢了。还能这样啊？男人在女人跟前还能如此没地位？你说说你，
堂堂一个王爷，成天把心思用在这些小破事儿上，你可不可笑啊你？我不过是想在你跟前表现一下。你这点子出息哦！回头我跪搓衣板，行不行？顶盆啊，我跪花盆渣子。江大雷实在看不下去了。不是，我说王爷呀，男人不能在女人跟前如此低三下四啊！我们两口子爱怎么样就怎么样，有空你去管管你家的江回去，他不比本王强多少。咱家江回难道也是个郡内的？喂，江回那小子欠收拾，就该找个厉害的。阿回啊，你娘在你周岁的时候就过世了，我本来也没想再续弦，可遇到了文慧，总之啊，文慧现在是你的继母。你就是当初用计逼退安南起兵的文师爷，现在是江将军的军师。行，你俩一文一武挺合适。江将军，只要你不管我的婚事，我就不管你的。我是你老子，你管得着吗？搅局还是可以的。好了，你们父子俩难得聚在一起，都为了家国大事忙碌着，都是英雄好男儿。现在你们有了自己的伴侣，我和王爷祝愿你们生活幸福，事业有成。当晚，宋池恳求了半晌，还是被苏角角罚出了屋。正好看到江回和可乐在偏房门口卿卿我我。可乐，你就再亲我一下呗，刚才都没尝明白滋味就结束了。那我说今晚和你圆房，你为啥不敢？我现在身子虚，怕表现不好被你嫌弃。那行，等你什么时候不虚了再说亲你吧。好宝儿，天色尚早，我们研究一下戏。你这个人怎么说话不算数啊？你不是答应了今天晚上要歇歇的吗？对，是答应你了，所以你好好歇歇，我来处理。宋健健这个家伙真的是狗出新境界了。外面传来江二兴冲冲的声音：王爷王妃你们尽情闹，有我在外面保护你们，放心，我绝对不偷听。哎，一哥，你干嘛扭我？傻瓜，此地无银300两。哦对，那什么，王爷王妃，我绝对偷听。哎，一哥，你怎么又扭我？傻瓜，闭嘴吧。哎呀，好久没听墙角了，好兴奋呀。一哥，为啥前头很长时间都没动静？王爷在干啥呀？闭嘴。人家不懂好奇嘛。闭嘴。时间回到第二天。哎呦我去，我他喵的真是倒霉催的，遇到了个钢铁侠吧。哎，兄弟，你喝咖啡放不放糖？吃汉堡放不放沙拉呀？不放糖的咖啡想苦死我，至于汉堡……震惊地看着苏角角。你也是啊？高铁、和谐号、航空母舰、辽宁舰。突然发现了另一个穿越者，他心情既惊喜又复杂，直接给苏角角一个热情的拥抱。哎呦，老乡见老乡啊！哎呦，哎，话还没说完，就被宋池一脚踹飞了出去。本王的女人你也敢抱？来人，将他的2个胳膊砍下来。算了，这家伙神神经经的，别砍他胳膊了，他留着我还有用处呢。怎么，看他长得尚算英俊，你就舍不得了？哎呀，就他那副长相跟王爷比，直接被秒成渣了吗？看惯了王爷这副英俊非凡的相貌，我现在看谁都看不入眼呢。他如果再敢冒犯你，绝对不饶。放心吧，不会有下次了。我的个乖乖，苏角角这个女人也太会哄人了吧，难怪王爷落到她的手心里。你什么时候穿来的？1年前吧。你原来是做什么的呀？什么学历？高中毕业后就去摆摊了，一直卖麻辣烫。难怪这小子制造的武器都是简易版的。除了你，还有没有别人穿过来？那就是你了。我警告你啊，如果你泄露我们穿越的事情，咱俩都会被当成妖怪给烧成灰。我不说，我绝对不说。行了，以后你就跟着江南王吧。知不知道你以前等于是投敌呀？安南国是敌国？可不呗。我原来真的不知道，我以后跟着江南王。吃饱喝足，待会儿做你的老本行去。什么老本行啊？做麻辣烫啊，我都想念那个滋味了。哎，放心吧，包给我了。别的说不好，做麻辣烫咱是专业的。
已经说服他决定投靠王爷。至于安南国的情况，等他吃饱问他就行了。哦，对了，等他给我做完麻辣烫再审问。长得美，果然有说服力啊！不仅轻松劝降，还劝成了个厨子。娇娇，二嫂都有了身孕，我们是不是也该生个孩子了？不急，我年纪还小着呢。可人家池教主的夫人15岁都生下了池元玉了。以前你不是不着急要孩子吗？还主动让李玉一给我弄什么婢子丸，现在怎么突然就变了个态度啊？就原来没想到能爱上你，就觉着是个的女人，哪能随意让你怀孕？而现下我都确定了自己的心意，确定你就是我此生唯一的伴侣，那肯定要和你生孩子呀。还有，江南王倒是怪拎得清的呀，不是正事不能生。看来以后你在外面胡作非为，倒是不会弄出什么私生子之类的。宋池刚要点头，瞬息就反应了过来。本王才不会在外面胡来，任何女人在我眼里都是恶心人的臭狗屎，我眼里心里只有娇娇一个。这家伙太过于精明，送命题什么的别想坑住他。那你想要几个孩子呀？一个。男孩女孩啊？当然是男孩啊，生个继承人就行了。怀孕生子那么受罪，还危险，我实在舍不得让娇娇冒险。这个男人不论何时一直都将她放在心尖上。如果没有我，你原本的生活应该是什么样子的呢？也就那样吧。按照规制，王妃、侧妃、侍妾弄一堆女人在后院，任务就是传宗接代，生一堆孩子，然后遴选个最聪明的继承爵位家业。那万一咱俩生的唯一的儿子是个傻子可怎么办？依着我们俩这智慧，很难生出来个傻子吧？万一呢？万一就算是个傻子，我们俩的孩子也是未来的江南王，一辈子不愁吃喝，谁也别想欺负咱们儿子。宋君兰，难道你不想要一个女儿吗？不想，小女娃太麻烦，动不动就哭，烦。他本来就没有什么耐心对付小孩子，有个继承人意思意思就行了。那万一我怀不上孩子呢？哼，本王这么勤快，这么勇猛，还捣鼓不出来个孩子。没说你有问题，是说假如我有问题，生不了孩子呢？其实吧，这个问题我已经有了答案。我跟苏全说好了，让他赶紧的成婚生子，让他儿子来继承我的家业。好娇娇，现在就生个呗，我努力，争取一把怀上。说了，年纪太小，等我18岁以后再说吧。你18岁之后，那我不就都29了？当爹的时候都30了。认识我之前，你26了都没有女人，还会在乎30岁当爹吗？道理不是这么讲的。宋远那个祸害才成婚2个多月，就把媳妇儿弄有孕了。我这都和你在一起这么久了，一直没动静，不是嫌得我太没本事？乖，咱不急，睡吧。哈，君兰啊，你这明显不行啊！你和苏角角了这么久，连个动静都没搞出来。你瞧你哥我厉害不？无事就退下吧。你哥终究是你哥，有些方面的能耐你不承认不行。需不需要二哥教教你啊？宋远，你的上司是牛胜，你滞留此处属于越级。我知道你心里也不痛快，真不行，二哥可以帮你啊。二哥替你一上场，保准让苏角角一击必中。救命啊！贼心不死啊！宋池一扬手，宋远就像是风筝一样的，嗖的一下就飞了出去，让角角怀上一个，势在必行啊。然后李玉一就被叫了来，和江南王关在屋子里，这样那样细细的谋划了许久。今晚的宋池特别的温柔缱绻。你这变得如此温柔，还抱我这么久才去洗浴，到底是为什么？你不说实话，我可就生气了。李玉一说这样能有助于有孕。苏角角他就知道，宋狗子一旦有了念头，就会贼心不死。而可乐的房间里，江回紧张兮兮的站在床前，手足无措。咱俩婚期都定了，早点晚点都一样，今晚必须成功圆房。
江回他怕圆的不成功，而且他也不会圆，他很紧张，怎么办？可乐，要不咱们还是等到洞房花烛夜那天再说吧。为什么非要拘泥于形式？咱俩又不是人家那一种盲婚哑嫁。我是想给你一个完整的婚礼。我不在乎那些破仪式，既然咱俩互相喜欢，那就早点在一起呗。快点过来呀！那什么，不用这么仓促吧，我其实等得急。可我等不及啊。可是我你小子不会是对我没兴趣吧？啊？不是，你嫌我胖？当然不是，你不胖正好。那你为什么推三阻四的？你自己算算，最近你拒绝了我多少次了？可乐就觉得有点无语，怎么到了他这儿整个的弄反了呢？搞得好像他猴急的。我不知道怎么来。你小子连个春都没看过？没有。哎呦喂，想不到你这么纯情啊！我简直捡到宝了！你不会我会啊，我理论可丰富了，咱一点点来。一副任人采撷的姿态，他与他相比，他就像那待宰的羔羊，被他带领着一扇扇打开了新世界的大门。一切就绪，只欠东风。没想到东风刚来，桃花就谢了。可乐愣了，江回更是愣了。可乐，我对不起。他此刻是真想去哭一哭，他果然表现得很差，一切还没正式开始，就这么结束了。哎呀，你至于吗？第一次这样应该正常吧？你别哭了，这件事不影响我对你的喜欢。别说了，我心里难受，我配不上你。别说傻话了。不管可乐怎么劝，江回都过不去自己心里的那道坎。穿好衣服，逃之夭夭。哎，江回从可乐房里出来了，他垂头耷拉脑袋，是不是被可乐给揍了？人不可貌相，海水不可斗量。啥意思啊，一哥？你这话说的谁啊？困了吗？不困。去睡。我不，我陪着你值夜。你去睡。我不。听话。哦，嘿嘿。第二天啊，小姐，你说咋回事？江回那小子不会真的有毛病吧？那万一他有毛病呢？你还嫁给他吗？按说我挺吃亏的，是不是？搁以前我肯定不嫁呀，可现在我舍不得他，我自己相中的男人，好了，我都认了。放心吧，他不会有问题的。啊，小姐，你怎么知道的？第一回嘛，越是在乎的，越是紧张的，越是表现的不尽人意。其实王爷当初，也没有现在厉害。这说明江回心里很在乎我呗。难得人家江回对你一往情深呢，就你这个性子，一般没谁能够受得了。你可要好好的珍惜人家江回啊，管住你的嘴，别因为这件事情就说难听的话。哎呦，小姐，我哪里舍得呀？那是我自己的男人，我恨不得捧在手心里都怕化了。江回在总督府总是禁不住走神，正好看到江无望走过来。江前辈，我有几句话想向您请教一下。他听说江无望也有踏上之事的困扰，应该算得上是同是天涯沦落人了吧，心说这江回是不是要向自己讨教武功啊？哦，江回啊，有什么话你单说无妨。先谨慎小心的四下张望了一圈。江前辈，我听说你在卧房里那啥的时候后力不足，也不太行，是不是？胡说八道，绝对没有。哦，我没别的意思，我其实想求助你。混账小子，你故意羞辱老夫是不是？我不是这个意思，我真的。敢背后说我坏话，
你小子其心可诛，敢给老夫造谣，我定要狠狠教训你。江前辈，你真的误会了，我真的没别的意思，你别追我呀！江一，救命！你看看你爹。江一终于是清冷冷的现身，挡住了江无望。给老子让开！我要打断他的腿，缝上他的嘴。人尽皆知的事情，缝得过来吗？李玉意，我有点难言之隐，想请你给治一治。话音刚落，就听到屋里传出来宋远的叫声：“哎呦，这什么药啊，这么疼啊？”没事，这药治疗肾虚最有效，撑着点儿。江回一愣：“李玉意，我的药是不是该调整一下了？”江无望接着就走了进来，和江回大眼瞪小眼，两个人瞬间都闭紧了嘴巴，同时心里七上八下的。不用防备，你们俩属于同一种情况。呵呵，江回你小子这么年轻就不中用了，老夫像你这个岁数的时候可龙精虎猛着呢。江回被羞得耳朵脖子都红了。江前辈，明人跟前不说暗话，我可听江夫人说过，你年轻那会儿也不太行。哎，江回，别走啊，我还没给你看诊呢。江回头也不回地跑走了，丢不起那人呐。哎，吉祥。舒先生，有事？舒云川沉默了几秒。自从宋君兰那个晚上盛世烟花向苏角角求婚以后，郑吉祥就对他不冷不热的，也不经常来看望他了。吉祥，你对我是不是有什么意见啊？没有啊，舒先生何出此言？不对，你怎么不叫我云川了，又变回舒先生了？不过是一个称谓罢了。吉祥，咱俩的婚事是不是该提上日程了？我年纪还小，不急，回头再说吧。说完转身就走了。难道他这生病期间，郑吉祥在外边有别的男人了？为了王爷的大婚，王府也开始里外翻修装饰，毕竟是整个江南的大事，仪式肯定要在江南王府里头举办。苏角角无奈地来到了王府，去检查了一下宋池的院子布置得如何了。经过后院的大花园时，老夫人正在和临安城里的几个有头有脸的夫人们赏花喝茶呢。老夫人，王爷真要迎娶苏家那个商户女做王妃呀？哎呀，俗话说孩儿大不由娘嘛，君兰的事儿啊，我是管不了喽。切，小门小户出身的女子能有什么大见识呀？是呀，以后王府张罗个什么大事，就怕商户女担不起这担子，搞得小里小气的。哎呀，就是啊，那样的人家养大的女子，那上不得大台面。王爷也是了，娶妻娶贤嘛，只图漂亮，这怎么能行呢？哎呀，我年岁大了，孩子们的事儿啊，我也是懒得管了。他也根本管不了自己三儿子的事儿嘛。苏角角听着这些轻视他的话，哼，几位夫人背后聊我的坏话，聊得挺开心的呀。老夫人，刚才这几位夫人的话，您是什么态度呀？我自然是不同意他们的话的。不是吧，王爷的亲娘不会为娶儿媳妇吧？哦，是吗？我怎么听着您刚才的意思很是赞同他们的话呢？我没有，我才不会赞同他们说的话呢。完蛋了，他那个疼媳妇儿的霸王儿子来了。果然。怎么站在日头下面，热不热？唉，宋君兰，我不是跟你说过了，如果未来婆婆对我不怀善意，我是不会嫁进来的。老夫人对你做了什么？哎呀，老三呐，我没有对角角不好，我可喜欢她了，对她特别特别的满意。几位夫人都看傻了眼，宋老夫人这变脸的速度。就在刚才，这几位夫人说了一堆轻视我的话，老夫人既没有反对，也没有出面维护我这个准儿媳妇的脸面。宋君兰，我的心有点凉啊。她素来就不是一个吃闷亏的主。
本王爱如生命的女神，你们也敢欺负？王爷明鉴，我们也没说什么过分的话，不过就是实事求是。这位苏姑娘确实是商户出身，小门小户，有错吗？这个妇人又是何人？凭什么放进王府？她是冯思玉的夫人。哦，还是个官夫人。江一，带人去查一下冯思玉，看看他有没有贪赃枉法的罪责。冯夫人一个趔趄，顺便通知姓冯的，他这位夫人口出狂言，得罪了本王和王妃。嘿嘿，哎呀，这个姓冯的如果不傻，肯定要休妻的喽。恭喜你啊，这位夫人，不出意外就要单身了。王爷不可呀，我家四娘子正和宋大爷说亲呢，咱们都是亲家，是一家人。说亲？成了亲都能休妻，何况正在说亲啊？老大这门亲事不考虑了，一屁股跌坐在地上。这几个妇人也说了王妃的坏话？不敢不敢。这几位都是老大的妾室的娘家夫人。好呀，老大的妾室的娘家人都敢藐视本王的王妃，真是一个个的了不起啊！他大哥宋涵文不成武不就，给他在河道上挂了个虚职，平时都不用上职的，领个基本的俸禄而已。住着本王的宅子，借着本王的庇护，妾室还有脸欺负本王的王妃？既然如此，干脆分家吧。居然不可呀！这分家了，你大哥要去哪里住啊？他的那点子俸禄都不够养活他自己的。这江南王府本就是本王的府宅，宋涵和宋远都算是借住，现在惹了本王王妃的不悦，还有什么脸面借住下去？母亲，你不如也跟着老大搬出去吧，省得你寂寞，得空了还能继续和老大的妾室的娘家人聊天。行了，以后这个王府里不会有任何闲杂人了，也不会存在婆媳不和。走，我带你去看看咱们的院子。母亲，这到底怎么回事？他们几个背后说苏角角的坏话，惹怒了你三弟，即刻就要分家呀。他平时吃的用的都是花的王府的公账，那说白了就是一直在白吃白喝，一旦离开了王府自己建府，就他挣的那点子的俸禄，估计饭都吃不饱。一个个的什么东西，连我三弟都敢得罪，这不是给我添乱吗？我以后也养不起这么些女人了，这几个妾室全都休了。啊！你还真的要将你母亲赶出王府去？怎么能说是赶呢？分明是成全他老人家。他素来喜欢老大，跟着老大也是为了他心情愉快。你可知道，一旦你将他赶出王府，世人都会说你大不孝的。我从来不在乎世人如何说我，如果所谓的孝道是由着他无事生非、婆媳大战，那不如切断你们俩见面的途径，一劳永逸。这么会办事儿，我还真是越来越爱你了呢。才奖励一下呀。君兰呢？可我不想管理王府，太细碎，太累了呢。好，不想管就不管，分派给几个管家来管。我和芳菲挺投缘的，她现在又有了身孕，别让她搬出去了，留着她在王府里，以后大事小事就让她来出面管吧。这样一来，不就等于明着说本王在惩治宋涵？哎呀，你不是刚才还说了，才不会管世人怎么评判吗？哎呀，好不好嘛？啊，答应人家呗，我好好奖励你一个深吻。行吧，王府是你的地盘，你愿意怎么折腾就怎么来吧。哎呀，我家金兰真是好，来给我亲亲。宋远刚从李玉一那里诊疗完，看到花树下站着的拥吻的一对璧人。大白天的不可造次，放开他，让我来。你不在衙门上职，怎么偷懒跑回家了？我都快被牛芳菲给收拾残废了，还上什么职啊？芳菲怎么着你了？他将我……难道要他说他被一个女人逼着把自己玩肾虚了？牛芳菲那个女土匪比地痞流氓还恶劣凶悍，我落在他手里，
必定会英年早逝。宋君兰，你光顾着你自己痛快了，你找的媳妇儿温柔漂亮又香软，凭什么给我的媳妇儿就是个阎罗悍妇啊？你先管好你自己，好好过日子吧。那种悍妇怎么过得下去？你若不信，咱哥俩换换媳妇儿试试。我看宋远还是赶出王府吧，省得他成天惦记你。宋远也就是嘴巴欠了一点，我看芳菲把他归拢的挺好的。他嘴巴甜，比我会哄人。在我眼里，我家君君才是最好的。曹帮少主的豪华大船里头的动静有点过分的大了，护卫们都离了好远了，还是能够听到里面断断续续的声音，所有的护卫都惊了。少主这也太能折腾了吧，从上午一直折腾到了天快黑透了，里面才算是云消雨歇。木槿没想到遭遇如此可怖的折磨，期间他晕过去3次。东方若真确实是个疯子，疯得离谱。他船上有个超大的浴桶，他拎着它直接丢进了大浴桶里。本来一开始呢是让他清洗，他就像是疯狗一样的又扑了过来。终于他玩够了，斜倚在暖榻上。你叫什么来着？木槿。本少主将你错认成了别人，拿着这些钱立刻滚，忘记今天的事，否则我送你去见阎王。木槿深吸口气，捡起来银票。少主在我们娱乐城记得账，请把钱给付了。自己拿吧。木槿镇定地数够了5万多两银票，揣起来，看也不看男人，无声地走了出去。滋味果然不错，师姐，我再也不会为你守着了。东方若真风流倜傥地走进了娱乐城。东方少主，欢迎光临啊！这个东方若真啊，是个很有意思的人，一直都是不按常理出牌。之前他敢开个高仿娱乐城跟他叫板儿，输了开不下去了，人家就跟有遗忘症似的，转脸就能心无芥蒂的来到娱乐城花钱捧场。苏老板，本少主最佩服的女人就属你了，一个小商户兜兜转转竟然能成为江南王的王妃，这心机这手段，除了妖精有这份本事吧？兴许还要多谢少主帮衬，若不是你输给我那么多钱，估计我还成不了王妃呢。东方若真的笑容僵了僵，咬牙切齿。你和宋君兰都是一样的毒舌，一样的心黑，不愧是两口子。东方若真一边说着话，一边往里走，同时还似有若无的四下张望着，好像是在寻找谁。木槿这个时候从一个包间里走出来，东方若真瞧见了他，立刻眼前一亮。没想到木槿见到他，神色却很是平静，仿佛对待其他普通客人一样，不卑不亢的。欢迎东方少主。木槿啊，东方少主是咱们家的大客户，你可一定要招呼好了，价位太低的就不要介绍给少主了，够不上少主的档次。东方少主，你今天带钱来了吗？本少主缺过钱吗？你们瞧，带足了银子的。那行，木槿啊，你负责招待好东方少主啊，一定要让他体会到我们娱乐城的最高标准的服务。好的，苏老板。东方少主，给你安排了3楼的贵宾房间，你有什么想玩的吗？给本少主来几个。好的，一定给少主安排最漂亮最鲜嫩的。说完，轻飘飘地走了出去。欢场的女子果然薄情寡义，本少主竟然像是陌生人一样。他都要别的女人了，木槿他竟然一点也不生气，一点也不吃醋，这显得他东方若真也太没有吸引力了吧。过了一会儿，木槿带着6个漂亮的少女走了进来。少主，这6个是我们这里最漂亮的姑娘了，您顾过眼，看看有没有中意的。这个嘴太厚，那个皮肤黑，这个腰太粗，哎呀，没一个长得周正的。怎么着，木槿经理，你就是这么敷衍本少主的？木槿听了东方若真明显挑衅的话，也不恼。那没关系，我可以再给少主换一拨人。那倒不必了，让他们都走吧。好的。木槿挥挥手，姑娘们全部都袅袅挪挪地退了出去，有几个满脸的遗憾，毕竟
像东方若真如此年轻貌美的男子，简直是世间罕见。东方若真等到房间里只剩下他和木槿2个人的时候，东方少主，您需要什么就告诉他，我先去忙了。喂，本少主也算是大客户了，你忘了你们苏老板怎么说的了？你为什么不亲自在这里伺候本少主啊？不好意思啊，我现在同时管着女兵部，确实是忙不过来，这个小刘也一样会伺候好您的。说完，木槿公式化的笑了一下，挺直腰板就走了。这个女人真是该死，她本来还想关心一下她，问问那天她有没有什么不舒服的，结果她倒好，她好像彻底忘记了他们俩那一天似的。上酒，最烈的酒。哼，不就是一个欢场的女人吗？她才不会惦记她呢。那天就是个意外，她绝对不会再碰她第2次的。真把自己当回事儿了？切，不过就是一个普通的庸俗女人罢了。等到东方若真喝得醉醺醺，走到女兵部后院时，赫然看到有个男人正在摆着什么摊儿。木槿吃着东西，对他笑得特别的灿烂。喂，那倒霉小子是谁啊？哦，那是刚来的向青山向店长，他每天都来我们女兵部卖一个时辰的麻辣烫。眯起了妖孽的眼眸子，死死地盯着向青山，又看了看开心笑着的木槿。该死的，那个可恶的女人竟然还能够笑得那么好看。江南王竟然分家了，分就分吧，把大爷给赶出了王府，却留下了2爷，这意味可就耐人寻味了。宋寒急的是直转圈子。母亲，苏角角还有没有什么女朋友是未曾婚嫁的？你想娶了？哦，老二要不是因为他媳妇儿是苏角角的闺中密友，他如何能留下？哎呀，好主意呀！你如果也娶个苏角角的好友，指不定咱娘俩立刻就能够搬回王府了。功夫不负有心人呢，宋寒派人这么打听，那么打听，终于是打听到木槿和苏角角的关系不错，得力手下也算是朋友吧。那个木槿，我听说他原来是个青楼的花魁，这个出身……我才不管他什么出身，只要能被苏角角放进王府，是头母猪我也娶了。宋大爷，您初次来到我们娱乐城，准备玩些什么呢？木槿姑娘，在下准备迎娶你做我的妻子，正气，有没有很惊喜？这人脑子没毛病吧？啊，多谢大爷抬爱，只是木槿目前不想要嫁人。啊，糊涂啊！女人哪有不嫁人的道理？你嫁给我，那就是宋家的大夫人，今后生了儿子，那就是长房长子啊。木槿要嫁就嫁，挣钱比我多的男人。你一个月挣多少啊？最少3000多两，上不封顶。想不到他在娱乐城这么能挣钱呢，一个月的收入比他1年挣的都多。把这个女人娶回家，以后再也不用发愁用钱的问题了。女子收入再多，也不能代替家世背景。我毕竟是江南王的兄长，你嫁给我，我给你正气的名分，这是无数女人梦寐以求的好姻缘。在门口偷听了许久的东方若真，再也忍耐不住。宋大爷，人家穆经理都说了，不想嫁给挣钱比他少的人，你怎么还纠缠不清呀？我要是你啊，早就灰溜溜的走了。宋寒认识东方若真，心里有点懊恼，却也不敢正面得罪他。东方少主，话不能这么说嘛，女人嘛，容易钻牛角尖儿，罔顾大局。她不过一个烟花之地从良的女子，能嫁到我们宋家，已经是攀了高枝了。大爷说的在理，木槿有自知之明，不敢攀这个高枝儿。我这不是给你机会攀高枝儿吗？机不可失，时不再来。东方若真也不知道为什么，听了宋寒这些话，气得心肝肺都疼，恨不得弄死他。哼，宋大爷哪里来的自信，认为自己配得上木槿经理啊？本少主比你有钱，比你年轻，比你地位高，本少主还在费劲的追求木槿，你凭什么认为你能求婚成功呀？木槿心头一跳，臭男人们，他哪个都不稀罕。你在追求他啊？是啊，正在追求他，怎么了？我给他正气的地位。本少主也给他正气的地位。你堂堂曹帮少主，
怎么会娶一个花魁为妻？你别开玩笑了。木槿的脸色瞬间就阴沉了下来。哎，本少主做事就从来不按规矩了。我喜欢谁，我管他是谁啊？娶花魁为妻怎么了？本少主说得到就做得到。哎呀，东方少主，你为什么偏要和我对着干啊？谁让你小子敢打本少主女人的主意？我警告你，宋寒，你再多说一句话，多磨蹭一下，信不信我就胖揍你一顿？东方若真为人轻浮混账，指不定还真敢揍他呢，麻利的就跑了。这什么世道啊！想娶个花魁还有人抢。什么时候他宋大爷的行情差成这样了呀？少主这是作何？单臂撑在木槿身后的墙上，强势的压迫过去。那天伤着了没？没事。眼瞅着他自然赤红的唇一点点的贴了过来。本少主那天力气有点大，定是弄伤了你，我给你检查检查。不需要。可本少主偏要给你检查。意识到不妙，刚要打东方若真呢，男人却是率先擒住了他的手腕，就是将他的腰给搂紧了，提着他往里面走去。放开我，你不要勉强我，需要女人我去给你找。本少主有的是钱，你不会吃亏的。木槿竭力地反抗着，东方若真直接点了他的穴道，他瞬间就手软脚软，失去了力气。女人，你的泪是甜的，这次我会轻一点儿，别怕。木槿无奈地闭上眼睛，这一次他确实是温柔了许多。许久之后，转身看着锦被里累得睡着了的女人，木槿悠悠睁开眼睛，眼神里都是疲惫。赏你的钱拿好了，以后敢再让别的男人碰了你，我就杀了你。阔步潇洒地走了出去。木槿不悲不喜，从头到尾都没有什么表情变化。东方若真走在路上，一路上都是心情愉悦的。怎么，有话要说，还是有什么事啊？有旧人来找您。东方若真一头雾水地走上船。师姐。若真，好久不见。师姐，你不是跟着陈王在西周吗？怎么来这儿？我有任务。若真，你要帮我。哼，难怪，没有任务，你又如何会想到我呢？这次来，我的任务很艰巨，如果不能完成，我回去就无法在殿下跟前立足了。哦，是吗？陈王殿下待你好吗？也就那样吧，他的心里只有那么一个人，任谁也走不进他的心里。我只是他的亲信，估计这辈子也仅仅是属下了。你没给他侍寝？自然是没有。殿下那个人男女方面非常克制自律，他坚守着唯一是留给苏角角的。东方若真眼底跳跃着几抹惊喜，也不像刚才那么冷淡了，又变回了原来的热乎。师姐，你的任务是什么？只要我能帮的，我肯定会全力助你。只是师姐帮了你，你要怎么谢我呀？你想我怎么谢？师姐亲我一下呗。又没正形，不要乱讲。师姐，你的任务是什么？给苏角角下绝子药。什么？绝子药？还是给苏角角？你疯了！那个苏角角可是江南王最宝贝的眼珠子，你现在想接近他都很难，更别提给他下药了，绝无可能。这是殿下派给我的任务，无论多难，我都要去做。你这位陈王殿下真是个怪人，既然他那么爱苏角角，为什么还要给他下这么恶毒的药？有这样爱女人的吗？我们殿下自有他的打算，他真心爱慕苏角角，肯定不会害他。是，你的殿下最完美，哪里都是好的。所以若真，这个任务你必须帮我，否则我很难完成任务。那师姐，你有没有想过，帮了你我会有什么下场？你以为江南王是个傻的善的？你以前帮我，他也没怎么样你啊。没怎么样？你真的关心过我吗？我的雾影阁被他剿灭了，我的曹帮生意被他砍了1/3，
这都是他无声的报复。如果这次帮了你，你认为他会放过我，会放过我的曹帮吗？若真，你变了。什么时候我让你做点事情，你开始讨价还价了？原来你不是这样的。是啊，我一直对师姐有求必应，就像是上辈子欠了你的大冤种。你早就习惯了我像个奴才一样围着你打转，是我活该。我累了，先去休息。你好好想想，任务如何实施，如何帮我。木槿，你在吗？当看到木槿衣衫不整的坐在梳妆台前梳头发的时候，瞬间就愣住了。木槿，你这是怎么回事啊？谁欺负你了？我没事，不就是伺候男人吗？我这种青楼出身的人早就看透了，不过这么一点破事没什么大不了的。难道是宋寒欺负了你？好他个宋寒，胆大包天了！你放心木槿，这件事情我管你，别人管不起，我未来的大伯哥我还管不起吗？不是他，那是谁啊？是一个不该欺负我的人。东方若真不是为了他心爱的师姐坚决不碰女人的吗？你不会是他的第一个女人吧？好像是的。上次他碰我的时候确实很生涩，什么都不懂，就只是蛮干。上次这回是他强来的第二回了，上回是我去找他要账。这个混账玩意儿，当我们娱乐城的人好欺负是吗？我这就叫着王爷找他算账去，不能让你白受欺负呀。苏老板，不用去，我其实也不算亏，他每次都给我很多钱。这么多？行啊，木槿，这么说起来你真的不算亏，你就当到了呗。可乐，你可真是个开心果，你说的对，就当是我他还挣了很多钱，不亏。小姐，你又想到了什么？我觉得这个东方若真不太对劲，他原来挺抠的，绝对不是那种会乱砸钱的冤大头，为什么对你这么大方啊？他怎么想的我才不在乎呢，就当他是个大方的金主得了。木槿经理，相公子已经到了，在一楼等着你呢。好的，我知道了。木槿，你是不是在和向青山谈恋爱？舒云川，君兰，聊两句呗。用筐子把你那对折子装好，滚远点，自己去批阅。君兰，你都不关心人家的终身大事了吗？我又不是你爹娘，轮不着我管。我不，你不能不管我，你我是好兄弟，不管我就等于惨无人道。行了行了，你又怎么了？快点说。郑吉祥突然对我冷淡不理了，婚嫁之事也黑不提白不提了，你说这是怎么回事啊？人家凭什么嫁给你？图你不阳刚？图你下面还受了伤啊？还是图你脾气别扭啊？舒云川突然就发现自己竟然一文不值。我也没有你说的这么差劲吧？你跟我比，有我阳刚，有我英俊，有我会疼人。照你这么说来，郑吉祥应该是移情别恋了，他不喜欢我了。如果他心里还有你，今晚是百花节，他肯定会和你一起游逛。一个侍卫进来汇报：舒先生，郑姑娘拒绝了您今晚的邀约，说和别人有约了。你看如何？被我猜中了吧？人家确实心里没有你。王爷，王妃说今晚她去百花节玩，就不和您一起吃晚饭了。什么？哦，原来君兰和我一样遭遇啊。苏角角心里果然没有你哦。王妃定是等着我陪她逛百花节。不是的，王妃和别人有约了。正努力想着编个什么理由给自己找补一下脸面，江回就进来了。王爷，属下要请个假，可乐叫着我去百花节玩，我先走了。江回这分明是来插刀的呀。江回都有约了，王爷你有点惨啊。哎呀，我真是美翻了，比我原来去乌镇旅游的时候看到的景色还要美。乌镇旅游？哦，就是我原来的家乡，很远很远，再也回不去了。只要想回，肯定能够回去的。稳住哈，想追女孩子不能心急，心急吃不着热豆腐。此刻东方若真正陪着夏荷在醉仙楼的2楼吃饭呢。
看来今天的百花节会很热闹。切，不过就是俗人们的游戏，无聊得很。随意往外面扫了一眼，恰好看到楼下的河道上，一艘花船上坐着木槿以及一个男人。我操！迅速趴在窗户前，拧着眉头。好啊，木槿白天还伺候自己呢，累得像是雨打浇花一般，这晚上就有精神头陪着野男人划船了，还对着那个人笑得那么灿烂。若真，你在看什么？不知道为什么，东方若真潜意识里不想让夏荷发现木槿和他的事儿。师姐，要不待会儿我们也去看看百花节？他刚才还说这都是俗人们无聊的游戏呢。去跟着木槿，一旦他和那个男人做出出格的事，格杀勿论。两个都杀？蠢货，杀了木槿我以后还怎么？狂杀男的。明白了。我和你能一样吗？我对角角非常信任，因为我笃定自己在他心目中的地位无人能比。我要回家等候着他回去。我也一样，我也不着急，我也回去看书去。两个男人都迈着沉稳的步伐走出议政殿，一炷香之后，他们俩在街上遥遥相望，先都是一愣，然后都有点尴尬了。金兰啊，你还是这么的口是心非。不是说回家等着苏角角吗？那你现在这算什么？这男女之间睡过和没睡是两码事，我和角角怎么折腾也不会分开了，可你和郑吉祥就不同了。你尝过他滋味了吗？好心酸，好心痛，这话太诛心了。所以啊，舒云川，你很危险呀。郑吉祥指不定正和哪个男人谈情说爱呢，你小子被甩了都不知道呢。赶紧去给我找找郑吉祥在哪里。而此刻，郑吉祥正和苏角角在一起。吉祥啊，你和舒云川最近怎么样了呀？别提了，我发现他骨子里太过迂腐了，总是觉得女人就该相夫教子，还必须以夫为天。说真的，我对他有点小小的失望，最近不想见到他。就舒云川那样的性格，他还想当天啊？他怎么不上天呢？其实他性格确实不太强势，可他透露出来的思想让我觉得很不舒服，就是你说过的有点三观不合。苏角角贴在他的耳边嘀咕了一阵，这种犯贱的男人就该好好的治一治，一次性把他治得服服帖帖的。这样能行吗？能行，你大胆的去做。王妃，您叫我来是有什么好吃的好玩的吗？确实有个好玩的事要交给你去做。什么事啊？你扮演成一个英俊男子，和郑姑娘亲亲热热的谈恋爱。英俊男子？我还需要扮演吗？我本来就很英俊啊。你和英俊差着好几个香回呢吧？主要是因为大家都认识你，也就没办法骗人玩了嘛。换张脸，尽量往英俊里头靠，玩起来才带劲嘛。包给我了，我这就去装扮。一炷香之后，一个非常英俊的男子走了过来。王妃，现在我是不是非常英俊啊？把表情收一收，别笑得那么猥琐。苏角角为了观察这次演戏的效果，不远不近地跟在郑吉祥和江二的身后，不断有路过的男子将手里的花送给了苏角角。苏角角的心思都在前头两个人上面，人家送他就随手接着了。君兰，怎么办？我真的被甩了。没事，我过去将那聊骚的男人给你打跑。君兰，还是你对我好。那堆花是怎么回事啊？这才发现更远处，苏角角抱着一堆的花，还有陌生男子在不断的给他送花呢。你说了要管我的，你先去帮我。对不住了，兄弟，我先把自己的绿头草去了再说。你怎么来了？本王若是不来，王妃都要被野男人给抢走了吧？你又在乱吃什么飞醋啊？我不就是没回去吃晚饭吗？这是一顿晚饭那么简单的事情吗？那你说能是什么事儿啊？这是你背着你的男人和别的野男人在外面幽会，还偷偷接受别人爱慕之心的恶劣的大事。我哪有？你这醋吃的好没道理啊！我没道理？我头上都长了一片大草原了，你还说我没道理？那你说，你这些乱七八糟又脏又丑的破花
是怎么回事啊？哪里又脏又丑了？怎么，别人送的花你还喜欢上了？收花时的心情挺好啊。我就随手接了，也没想那么多。苏角角，我告诉你，你不要仗着我喜欢你就格外的欺负我。话我给你撂在这里，今天有他没我，有我没他。他是谁啊？就这些破烂花。王爷在苏角角跟前总算是有一点男人的气概了。好久没见到王爷如此有气势了，还是这样更顺眼啊。哎，原来咱们王爷多么威风凛凛，自从和王妃搅和在一起后，一日比一日怂。哎呀，怂得我都没眼看啊。怎么也没想到宋池这家伙能够幼稚成这样，堂堂江南王和一堆花较上劲儿了。他发怔的时候脸上没有任何的表情，瞬间就有一点心慌。我擦，不是吧，这女人不会选择花而放弃他吧？你要是敢选择这破花，你试试。试试。苏角角，为了一对破花你惹得我不悦，回头我就怎样？几乎所有的暗卫都竖起了耳朵来，等着王爷豪言壮语的下文时，我就告诉岳丈岳母，让他们评评理。宋狗子，你真有本事。娇媚的一笑，双臂一松，径直丢下了那堆花。不过路人随便送的花，我才不会在意呢。这世间万事万物也没有我的君君重要呀。我的心不大，只能容下一个你。宋池愣了，如同被喜悦的狂浪给狠狠地冲击了。那你以后还收不收别人给的花？当然不收了。宋池好容易才没让嘴角翘起来。别人送的任何东西都不能要。不要。你只能要我给你的。好，只要你给的。好亲亲，笑一个呗。本王也是有脾气的。不管，我要你笑，你笑起来真好看，像那春天里的花一样。顺势抱紧了女人，微微勾唇，露出一抹浅笑。要亲亲。这么多人亲什么亲啊？要。低头在她的唇上响亮地亲了一口。还要抱抱，我走累了。收别人花的时候也没见你累啊。抱怨着，可还是很自然地拦腰抱起了女人。我的，是我的，都是我的。指望王爷在苏角角的跟前有气势，这辈子估计都无望了。百花节你和谁有约了？和郑吉祥约了他一起来玩，一起做的七彩花售卖。宋池松了口气，只要不涉及到苏角角，他的智商一直都是在线的。和郑吉祥约会逛街的那个男子是你安排的？唉，怎么什么都瞒不住你啊？从哪里找来了个那么骚的家伙？不会是江二？江二还是很有才华的。舒云川也不容易啊，这么大年纪了，好容易瞧上个女人，你就别折磨他了。我告诉你啊，不许你向着舒云川，他那个人欠收拾，必须要让他长长教训，否则以后郑吉祥是不会过得舒心快乐的。就是觉着舒云川有点可怜。可怜之人必有可恨之处，如果一直这么大男子主义，就不配追求人家郑吉祥。宋俊兰，我警告你啊，你如果敢帮着舒云川，10天你都别进卧房了。你放心，我坚决和你一条战线。舒云川欠收拾，就该让他受点教训。心里却是在暗暗地擦着冷汗，别说10天了，就是3天他也扛不住。宋俊兰真是没出息，在女人跟前像个巴巴狗，给男人丢脸。我坚决不能够步了宋君兰的后尘，绝对不能够像她这么没本事。要立威，要管住女人，要给女人立规矩。我操，他们在干什么？只见不远处，那个男人将一束花送给了郑吉祥，郑吉祥笑眯眯地接了过去。完了，他果然移情别恋了。君兰，救命啊，要死人了呀！你不用给我挤眼睛了，我必须请你帮忙。瞄了抱着自己的男人一眼，宋池接收到女人冷飕飕的视线。舒先生，有何事啊？
你这不废话吗？就他们都那样了，你刚才还说了要帮我的，快点帮啊！再不帮，郑吉祥可就要跟别人两情相悦，私定终身了。舒先生记错了吧？本王何曾说过这种话？宋君兰，你不能这样对我，我可是你的生死好兄弟，你难道要眼睁睁看着你兄弟的女人被别人抢走？感情一事，外人不好掺和，这种事啊，你还是要自己去处理。好了，我们还有要事，先走了。宋君兰，你眼里只有苏角角是不是？见色忘友。角角，为了你，我都放弃了我的好兄弟，你是不是应该奖励我？奖励，你想要什么呀？我想今天晚上……嘀嘀咕咕了一阵子，一双长眸都是阴险狡诈的算计。宋公子，你也不嫌烦呐？这么美的事情才不会烦。没个够。没够。见天的，你不累？不累。你就这么说定了啊！角角不能欺骗我这个老实人。舒云川忍无可忍，终于自己走到了郑吉祥的身边来。哎，吉祥，这么巧啊！吉祥，这个又老又丑的男人是谁啊？你说谁又老又丑？与我比，你难道不是吗？吉祥，这人是什么来路？之前怎么没见过他？和你很熟吗？吉祥是我的未婚妻，你这个外男离我未婚妻远一点。什么？未婚妻？吉祥，他说的是真的吗？啊！你！我与爱哥哥一见如故，相谈甚欢，我觉得他挺适合我的。那我呢？你不是也说过我适合你吗？舒先生，经过接触，我发现我们俩可能不太合适，我们俩的事情就先过去吧。希望你能够祝福我和爱哥哥。爱他个头！我才不要祝福你们。吉祥，你擦亮点眼睛，就他这么个骚浪贱的男人根本不适合你，我才是最适合你的人。多谢这位兄台的夸奖，骚浪贱确实是我的优点。躲在旁边的苏角角听到这里，实在是撑不住，捂着嘴小声的笑起来。唉，那这样吧，我们去楼上慢慢的聊，把这件事情说清楚了。好的呢，人家什么都听吉祥的。哎，快，我们也去瞧热闹去。听命，我的王妃。哎，好巧啊，干脆凑一起吧，我请客。舒云川想要阻拦，毕竟他爱面子。欢迎王爷王妃请坐。舒先生，为了让你清楚明白我们俩为什么不合适，我提出一些问题来，你和爱哥哥分别回答。好，一切都听吉祥的。成婚之后，家里谁说了算？当然是吉祥说了算，男人为尊。哼，宋君兰，你也来回答这个问题。这还用问吗？肯定是角角说了算呀。我身子不舒服，可是家族盛宴正在举行，你会怎么做？我会让你在家休息，我去应付盛宴。我希望你能顾及我的脸面，坚持一下。万事都没有媳妇儿重要，我会取消盛宴，专心陪伴媳妇儿。苏角角还给郑吉祥准备了好几个问题，可是现在郑吉祥已经没有继续问下去的心情了。后面的问题也不必再问了。舒先生，就这2个问题，我都已经确定，我们俩不合适，我肯定会选择疼我爱我惜我的爱哥哥。吉祥，你听我解释。没有这个必要了，爱哥哥，我们走。郑吉祥和江二离开之后，舒云川整个人都失魂落魄的。你说你是不是轴啊？脑子里都是屎啊！刚才怎么能那样回答呀？君兰，男子为天，丈夫为尊，从古至今就是这个规矩啊！我不过是维护了一下男人的尊严，怎么了？没清醒啊？那你就好好的清醒清醒。你们说，我到底错在哪里了？你喜欢郑吉祥吗？说实话。当然喜欢了。你的喜欢就是在他面前耍威风立规矩。男人如果真心的爱一个女人，就要全心全意的为她考虑，疼爱她，关心她，照顾她。可是男人如何能在女人跟前没出息吗？男人的出息是对付外人的，在女人跟前争高低，这叫没本事。你和宋君兰多少年的朋友了，她是什么个性，
你难道不清楚吗？他是那种任人欺凌的软蛋吗？他不是。那他为什么在我跟前可以没脾气、没地位、没底线？因为他爱我。真心爱一个女人，你就会不舍得她受一丁点的委屈。舒云川，你掂量一下你自己所谓的喜欢，是不是非常的廉价？舒云川目瞪口呆，直接傻在了那里。哎呀，累了，回家吧。回家。以前我跟你说的争地位的话，你还当真了，傻瓜。宋君兰，你坑死我得了，我媳妇儿都给坑没了，你赔我。相公子，你干嘛要害人啊？快救他上来，会出人命的。女人，你再和他走这么近，我保证他今晚命丧鱼腹。我和相公子就是普通朋友，关系不近，快点救人啊！不许有下次。而这一切都被夏荷看在眼里。这一夜，苏角角再次低估了宋狗子的热情和勇猛，几乎折腾到了后半夜。累得睡着之前，苏角角恶劣的想，如果能够让宋狗子肾虚不举就好了。第二天吃过午饭，哟呵，这小子又来了，看来是尝到女人滋味上瘾了呀。东方少主，欢迎光临我们娱乐城啊。郡主，木槿经理在吗？让他来迎接咱们东方少主这位贵客。一听到木槿的名字，东方若真脑子瞬间就空白，一时间连袖子里的药包都给忘了。东方少主请进，我们穆经理正在照顾生病的相公子，暂时没空。什么？照顾相公子？是啊，相公子昨晚坠入河里，染了风寒。我们穆经理心善，看他身边连个亲人都没有，就过去帮忙了。帮忙？有女人帮男人这种忙的吗？那个姓向的小子住在哪里啊？啊？在后院最北面的厢房里。放开我！本少主说过了，敢给本少主戴绿帽子，我就杀了你。等到了那一天，你尽管杀就是了。你还真想给我戴绿帽子？东方少主，我还有很多工作要去忙，失陪。真是够薄情的，本少主辛辛苦苦的恩宠他2次，竟然如此无情。脑子渐渐冷却下来之后，又摸到了袖子里的药包。苏老板，曹帮的东方少主说找你有事儿。你过去告诉他，就说我从来不管别人的个人私事。他说是合伙挣钱的大买卖。什么？合伙挣钱？苏老板来了。你说有挣钱的买卖，是什么买卖啊？不急，咱们慢慢说。怎么不急啊？你这买卖如果不靠谱，我是没空听你废话的。来，喝杯茶。别绕圈子了，快点说，到底什么买卖？东方若真垂眸看了看他的那杯茶。出海倒卖东西，将我们的茶叶丝绸运到安南国再往南。哼，白了您嘞！跨海买卖虽然有钱挣，可是海运不安全，遇到海盗可就倒霉了。这种将希望寄托在运气上面的买卖，我从来都不涉足。那就南北方倒腾东西卖。这个倒是可行，南货北售，北货南售，我倒是一直有这个打算。你想如何合作呀？苏老板，具体合作细节是要慢慢详谈的。来，喝杯茶。苏角角垂眸看了一眼那杯茶，伸手端起茶杯。东方若真的眸光闪了闪，呼吸都因为紧张而屏住。我们老爷说了，大婚之前不能见面，会不吉利的。本王不信这个。那不行，我们老爷信。贼兮兮的用轻功跃上了墙头，像个采花贼一般，蹑手蹑脚的摸到了苏角角的房门前，里面已经是黑漆漆的了。看来她已经睡下了。这个女人没心没肺的，他离了她那是抓心挠肝的难受，她可好，照吃照睡，就好气啊。不气不气我不气，气坏了身体也男人替。突然想到苏角角曾经跟他提到过的所谓的情趣，那他就来个有情趣的。喵儿。然后推开房门，摸着黑朝着床榻的方向扑了过去。哎呀，我的小心肝，我的好宝贝，想死我了，给我亲亲。房里点燃了烛火，宋时看着自己怀里的人愣了一下，被他抱在怀里的苏东阳也发出一声惊叫。刚才还好没亲到，否则……你怎么在这儿？角角呢？
哦，是王爷啊，你怎么来了？姐夫刚才说心肝好宝给他亲戚。宋池的脸唰的一下子就红了，苏东阳莫名其妙的也跟着脸红了。小屁蛋孩子，别乱说话。这是我姐夫说的，又不是我说的。姐夫，你是来找我姐的吗？我哦，我知道了，你是来找我姐睡觉的吧？大人说话，轮着你个小孩子插嘴了，滚出去！姐夫，换房间睡是我爹的馊主意，他就是为了防着你呢。我现在还不渴，待会儿再喝。接着，苏角角和他聊起来具体合作的细节。来，为了合作愉快，以茶代酒，干杯！木槿就拿着笔墨纸砚进来了。哼，咱们做事呢，先小人后君子哈。白纸黑字落了款，签字盖章之后，再去临安府备个份，这事儿就成了。木槿经理，剩下的就交给你了。苏老板，茶，合作愉快的茶。苏老板，您去忙吧，这里有我接手，您就放心吧。木槿拿着那杯被下了药的茶，我代表苏老板和您干杯，合作愉快。刚要喝茶，东方若真一把扣住了他的手。怎么？你不能喝。苏老板已经委派我代表他了。东方若真又急又慌，干脆用力地抢过茶杯，直接砸在了地上。东方少主，你这是什么意思？瞧不起我？觉得我不配合您碰杯吗？我不是这个意思。就算你再瞧不起我，这些工作也都是我来做。我没说瞧不起你。东方少主，请签字盖章吧。没多说什么，签了字，盖了章。木槿收起合同，话也不想多说，转身就要走。请放手。我刚才不是那个意思。我还有事情要去忙。去换身裙子穿。我穿什么是我的自由。你这衣服这么紧，这里这么明显，你这是准备让谁看啊？所有男人看？我不允许。姐夫，换房间睡是我爹的馊主意，他就是为了防着你呢。岳丈，角角在哪个屋子歇着呢？跟他娘在主屋呢，马上就要大婚仪式了，你们俩不能见面，见面了不吉利。我跟他说几句话能行吗？不行，见面了不吉利。那我今晚，要不你和我挨着睡，凑合一晚上。不过天不亮你必须走，不能和角角见着面，见了就不吉利。和岳父一起睡觉，他可是还没有这个嗜好。那我回去吧。宋池垂头丧气地回到了王府里，翻来覆去的就是睡不着。原来26年他没有女人的日子是咋过的？所有侍卫都以为终于可以休息了，结果大半夜的，江南王突然在院子里头开始习武，自己练练也就罢了，还偏偏要叫上侍卫们陪练。旁边石墩子上还坐着个舒云川，太难了。第二天，陪着可乐胡闹了多半夜的江回，神采奕奕地来到了王府上职。哎，你们一个个的这是怎么了？王妃不在，王爷都不兴睡觉的了，我们都差点被他拆了骨头架。所以说啊，王妃一人足可以抵挡千军万马。苏府热闹非常，牛芳妃、木槿、可乐都来添妆。你呀，也要讲究个度嘛，过犹不及。我可是听李玉一说了，宋远被你折磨的都肾虚了。你说的对，真要把他玩出个好歹来，王爷在找我算账，可怎么办啊？宋远原来虽然风流，可是自从和你成婚之后，一直都挺乖的。男人嘛，攻心为上。攻心？为什么？我心里又没他，我要他的心做什么？再说了，他的心里只有你，你又不是不知道。傻丫头，感情这种事情不再怎么说，要看怎么做。我不就是个活生生的例子吗？我还一直以为我心里的人是池渊玉呢，结果早就喜欢江回了。行吧行吧，虽然你们说的我没太懂，总之以后我对宋元好一点，免得他被玩死了，我肚子里这个成了遗腹子。哎，对了木槿，你和东方少主怎么样了？行啊妹子，你竟然拿下了东方若真。虽然他脑子有点不正常，可说到那张脸，哎呀，世间罕有的美啊。就是
那么妖孽的美男子，木槿你不亏。我这辈子都不会成婚，至于他，一个死乞白赖非要我身子的金主罢了。小子，以后有你好受的。不成婚这就对了。我要不是个官小姐，我也不想成婚。咱们近水楼台先得月，守着那么一堆的美男子，夜夜换着来，多幸福呀！啥时候宋远先死了，我就悄默的过这种生活。宋池掰着手指头，度日如年的数着时辰，总算是熬到了迎亲的吉时。这2天都想死我了，洞房你给我等着。闭嘴吧，稍微顾及一点你王爷的威风吗？小婿君兰拜见岳丈岳母，请二老放心，我一定对皎皎疼爱有加，此生不负。希望你们夫妻2人互爱互敬，白头偕老。爹，你哭什么呀？这是大好事，好日子，以后姐夫呢和咱们就是一家人了，是不是姐夫？对，小舅子说的对。成婚不过就是一个仪式，我还是你们的闺女啊，从今往后你们还多了个女婿呢。宋池直接将苏皎皎打横抱起来，在一片欢呼声中亲自抱着他的新娘子送入花轿，跨上大马，意气风发地往回走。江南王府里，新娘子到了。只见一身喜服的江南王温柔小心地牵着苏皎皎的手，缓缓地走了过来。毕竟是王爷大婚，按照规制，王妃不用蒙盖头，而是凤冠霞帔，珠光宝气，绝配呀，绝配！向王妃行礼。这是不在婚礼仪式里面的，也不合规矩。拜见王妃。免礼。本王郑重声明，今后见王妃如同见本王。本王当着在座的诸位，向神明祖宗起誓，此生不负苏皎皎，一生一世一双人。江南王给了王妃无上荣耀，真正的尊贵。宋池将苏皎皎送入洞房。是不是很沉啊？脖子累不累？饭菜都准备好了，就怕饿着你，你自己吃，乏了就去泡个澡，困了就先睡。那行，我就先睡了，不等你了。小妖精，今晚是咱俩的洞房花烛夜，你还忍心诓着我？睡着了我也能把你闹腾醒。忍不住将他搂在怀里，狠狠地蹂躏了一番，深深地吻了一会儿，气息都不稳了，咬着牙抱怨：真不想去敬酒了，现在咱俩歇着多好呀。瞧你这点出息，快点去招待宾客吧。宋池依依不舍地出去了，苏皎皎又去泡了澡，换上了睡衣，惬意无比地躺在床上。宋池在外面给宾客们敬着酒，早就狡猾地换成了水。为了抓紧时间回屋，他都是一桌一桌的一起喝酒。后面就交给你了，招待好大家。放心吧，保证把他们全都喝趴下。心里想的却是，今天喝醉了，他就不用去牛芳菲的房里被他折腾了。宋池急不可耐地回到卧室。哎呦，王爷，你这敬酒速度也太快了吧！行了，你退下吧。宋池洗完澡，我的好王妃，夫人，娘子，今晚红烛不灭，你相公我彻夜不休。再不睁眼，我就要用我喜欢的方式叫醒你了。说着，手已经是探进了被子里。苏皎皎身子一僵，昨天你还没够呢，我腰到现在还酸着呢。我的错，我的错，谁让皎皎太美味，引得我有点情难自禁了。为夫给你揉揉腰，好不好啊？你怎么还不去总督府啊？本王刚刚新婚，怎么着也要有个休息日，我多陪陪夫人，难道不好吗？哦，那你待在家里吧，我要去娱乐城。我司库的钥匙都给你了，你也看过了，本王这些年囤积的财富还不够你花的，你就不能歇歇呀？苏皎皎从男人的身上爬过去，下床，一边伸着懒腰。现在咱俩成婚了，你人是我的，司库也是我的，属于我的钱再多我都不嫌多，可是一天不挣钱不创收，我就会很难受的。你去娱乐城，那我呢？我可是提前告了假的，
那不如你在家里当个贤惠的好丈夫，睁着俩大眼睛，等着我晚上回来临幸你呗。宋池他觉得他应该是这世上唯一一个被妻子弃之不顾的王爷。苏巧巧来到娱乐城，一进办公室就听到噼里啪啦的打算盘的声音。啊，石元月，你什么时候从苏州回来的？我要是再不回来，我家都破产了。哎，开什么玩笑呢？谁破产了你也不会破产啊！你预产教家大业大，富可敌国。别骗我了，我昨晚都知道了。我紧赶慢赶，唯恐晚了你大婚的好时候。我对你可谓是一腔赤诚，可你却趁我不在，坑了我爹娘多少钱？也没多少吧。再说了，那也不算是坑，是友情帮助。我娘来娱乐城单独看节目，5次就花了100万两银子，100万啊！你了解你爹那个脾气的吗？我如果不收他的钱，他就会怀疑我居心不良，就会毫不客气的要打杀我。哼，这套说辞留着骗别人吧。我认识你这么久，我还不了解你那些手段。我没想坑你爹，他执意要给我小费嘛，你也懂你爹的消费水平。我挣钱容易吗？我天天兢兢业业辛辛苦苦的忙着挣钱，不舍得吃不舍得穿。他们俩倒好，我就去了苏州几天，他们就花了100万两。那我问你啊，你昨天给我上了多少礼金啊？池渊玉噎了一下，1000两，怎么了？1000两，哼，你堂堂的玉蟾教少主，我的合伙人，娱乐城的半个老板，我大婚你才随个1000两，木槿牛芳菲还每人随了3000两呢，你怎么拿得出手啊？池渊玉，你这么抠门，你这辈子都讨不到媳妇儿你。金钱有价，情义无价，我们之间这份情谊比海深，哪里是能用金钱来衡量的？才随1000两，这情谊很浅嘛。姐，不好了！你这孩子不是告诉你了吗？别总是用不吉利的开头。姐，财源滚滚。小机灵鬼，说吧，怎么了？苏州的大伯一家来了。什么？他们不是和咱们断绝关系多年了吗？突然跑来做什么？那个咱娘说了，定然是得知你成了江南王妃，准备来套近乎来了。哼，原来咱家不行的时候，他们霸占我们家祖产，轰我们离家，还和咱们断绝了关系。现在倒是有脸来攀亲戚了。大伯说，都是亲戚，既然有了江南王做靠山，他们就想搬来临安城定居，说背靠大树好乘凉。这还真是人不要脸天下无敌。走，我们过去将他们这家子不要脸的轰走。宋池去了总督府。不是休假了吗？怎么又来了？莫不是被苏角角嫌弃了？苏角角那可是个视钱如命的女人，人家一定是出去赚钱去了，不要你了吧？哼，这么关心我，不如把心思用到郑吉祥那里。我听说人家郑大姑娘正在相亲。什么？相亲？什么时候的事儿？舒云川一听就慌了，也没心情调侃宋池了，提着袍脚向外面跑去。无聊的宋池想来想去，觉着此刻应该好好的巴结一下岳父岳母了，于是置办了一堆的礼物，买了一堆好吃的，浩浩荡荡的去了苏府。王爷来了！王爷，江南王。娘，我们好运气啊，刚来就能见到王爷了。苏菲雪看着玉树临风的宋池，瞬间就看呆了，这世间还有如此英俊伟岸的男子。岳丈、岳母，小婿来看看二老，还带了些下酒菜。中午我陪岳父喝2杯。哦，有客人。苏东阳冷冷地看了大哥一眼，没吭声。在下是苏东阳的大哥苏正和，卿大哥。宋池不明就里，爱屋及乌。是大伯呀。王爷有礼了。这是我的内人，这是小女飞雪。飞雪，快见过王爷。飞雪见过王爷。岳丈，既然来了亲戚，不如我在酒楼安排一桌，宴请大伯一家，省得家里再置办了。
多谢王爷，都是一家人，我们就不和王爷见外了。王爷，飞雪是皎皎的堂姐，我们姊妹也有些年数没见了。飞雪想去王府陪伴皎皎，多住几日。王府本王不当家，一切要听皎皎安排。这事你和皎皎去说。这是真的江南王吗？能理直气壮将自己不当家这话说出口的人，真的是江南王？哎呀呀，我姐夫这是双瞎眼睛啊！我都教给他多少次了，他还是认不清楚什么是绿茶婊啊！啊，小裙子，依你看来，我那位好堂姐是绿茶婊了？那妥妥的绿茶婊嘛！哼，这倒是有点意思了，胃口不小啊！哼，小裙子，你说大伯这家不要脸的，是不是该狠狠地惩治他们？该。走，去看好戏去。你姐夫如果被绿茶婊迷惑，你连你姐夫都不要放过。酒楼最豪华的包间里，最豪华的装修，最大的桌子，最丰盛的宴席。苏飞雪深情地凝视着宋池，心里已经盘算了一堆的小九九。王爷，王爷，飞雪代表父母感谢王爷的盛情款待，给王爷倒一杯酒。宋池特别厌恶女子靠近他，他立刻就嗅到了一股厌恶的怪味，下意识的就想要用内力将人给推远点。可是碍于苏飞雪是苏皎皎的堂姐，属于近亲了，他就咬着牙没动弹。堂姐，请回去坐。飞雪敬王爷一杯酒。宋池一直是屏着气息的，扫了苏东阳一眼，发现自己家岳父似乎是不太高兴。完蛋了，难道是嫌他对待亲戚还不够热情吗？顾不得厌恶了，赶紧端起来酒杯一饮而尽。堂姐请落座。态度越发的和善了。父亲和叔父是一母同胞的至亲，多年分离，实在是想念不已。家父想举家迁到临安城，能经常见到亲人。王爷，就是这落户一事。宋池愣了一下，先是看了一眼岳父岳母，发现他们二老全部都沉着一张脸，误以为他们也是为此为难。不过一件小事，不必犯愁，回头本王派人给大伯一家安置下来。哎呦，太好了，咱家有王爷这样的女婿，真是太有福气了。东阳，哥哥跟着你沾大光啦。苏东阳皮笑肉不笑的扯了扯嘴角，一个字儿都没说。俗话说家丑不可外扬，他当年被亲哥哥坑得毛都不剩，灰溜溜的被赶出了祖宅，这种丑事儿也没脸说给江南王听啊。王爷，我们一家初来乍到，就怕被人给骗了去，这住处实在毫无头绪，不知道能不能麻烦王爷给想想法子。这个不难，回头我名下的几个宅子，大伯好好挑一挑，看上哪个就搬过去先住着。多谢王爷，我们真是遇到大福星了。依着他对男人的经验呢，江南王现在对他们家有求必应的，肯定是对他有那么点意思。苏飞雪尤其的拔尖儿，在舒州啊，不知道迷倒了多少男子呢。门外面，苏皎皎和苏全一起看得摇头叹息，全程无语。是不是很绿茶？很绿。姐夫对苏飞雪那么好，是不是想睡她呀？臭小子，这些荤话你跟谁学的？我错了姐，我以后再也不乱说了，这都是学堂里的同窗说着玩的。以后再要是这样胡言乱语，我就给你剃个光头。姐，那接下来我们怎么办啊？什么都不办啊？咱们先装傻呀，看看这绿茶下一步会怎么演。哎呀，好久都没看戏了，还挺好奇的。然后像是没事人一般，都笑着走进了包间里。皎皎，你可算来了，来，过来，坐到我身边。小舅子，你也过来坐。不好意思啊，我离开老家的时候才只有3岁，这么多年没见了，实在是认不清了。这几位是？这就是皎皎吧？哟，比小时候还要漂亮呀！我是你大伯呀，这是你大伯母，那是你堂姐飞雪。苏皎皎装作胆小羞怯的样子。见过大伯父、大伯母、堂姐。
想不到苏角角的性子这么的绵软胆小，正中他们的下怀。这样的女孩子才更加容易哄骗。角角，我是飞雪姐姐呀，还记得吗？小时候你最喜欢和我一起玩了。是飞雪姐姐呀，好久不见。行了，她现在已经对于拿下江南王十拿九稳了。苏角角怯生生地坐在宋池身边，束手束脚的样子看上去十分拘谨。角角，怎么了？觉着自己女人今天的做派很是不对劲儿。哎呀，多谢王爷。吓得筷子直接脱了手。事出反常必有妖，尤其是他家这个小妖精。角角，苏角角悄悄地在桌子下面扭了一下宋池的大腿。宋池瞬间会意，也不敢乱说话了。没搞清楚自家媳妇儿想要干啥之前，他还是应该以不变应万变，免得阻碍了媳妇儿演戏。苏角角和王爷这俩人之间的气氛，在苏菲雪看来，那就是不和谐、不默契。角角啊，咱们姐妹俩这么多年没见面了，姐姐特别想念你，真想和你朝夕相处，多聊聊闺房里的停几话。哦，就的苏菲雪差点栽倒。亲姐妹之间啊，肯定有很多话要讲。不如这样啊，飞雪呀，你就住进王府里，多陪陪你角角妹妹。好的呢，父亲母亲不用挂念，我是姐姐，一定会照顾好角角妹妹的。人家父女二人一唱一和的，就把苏菲雪住进王府这事儿给敲定了。苏菲雪给堂妹堂弟的评价是：姐姐弱，弟弟蠢。妹妹你自去忙吧，我认得王府的路，我自己能去王府安置。江回，你送堂姐去王府安置住下。是。就这样，王爷跟前的得力助手江回亲自送了苏菲雪进入王府，谁人不高看一眼呀？王爷回来了，累不累？快点换了衣裳，洗手吃饭了。苏菲雪率先迎上来，更像是宋池的妻子。堂姐，请坐。行，这苏菲雪的胃口挺大，蹦的，使劲儿蹦的。王爷，喝汤，你忙了一天，辛苦了。宋池刚要发怒，想到苏角角要演戏，堂姐自己用就好。王爷，您吃这个菜，味道很好。堂姐，王府有规矩，任谁都不能给本王布菜，唯独王妃才可以。好，飞雪记住了。吃完饭，苏菲雪还赖在屋里没走。王爷，妾身头疼无力，无法侍奉王爷，王爷请去他处诉请吧。呀，他家小妖精第一次自称妾身，完全不适应，嗯了一声，幽怨地走了出去。角角啊，姐姐连日来赶路，实在太疲惫了，我先回房休息了。好，姐姐自便就是了。快，给我准备花瓣浴，我要泡澡。晚上去安抚一下被冷落的江南王。最好能够安抚到他上去，尽情安抚上个一整夜。我说姐夫啊，我不是教给你怎么辨别绿茶婊了吗？你怎么还是眼下心盲的？又有绿茶婊了？难道你说的是苏菲雪？除了她还能是谁啊？那苏菲雪不就是角角的亲堂姐吗？没错啊。那苏菲雪是绿茶婊？哎呀，最恶心人的绿茶婊就是连亲近的人也会使坏，苏菲雪一看就是这一类的。完了完了，我还以为她是角角最好的姐姐，不敢怠慢她。哎呀，你呀，你也没搞清楚我们家和大伯家的关系啊！我爹娘都恨透了大伯家。宋池手都发抖了。是仇家呀？基本上算是了。那我这马屁不是拍到马腿上，我还送他们屁的宅子呀！哎呀，你还同意了苏菲雪住进王府里。我姐说过一句话，绿茶婊都是臭狗屎，害不死你，但是能恶心死你。小圈子，怎么办？我要被你姐姐惩治了。哎，你要帮帮我啊！切，我姐惩治你，不过就是那几个手段，她要打你，你就让她打得了呗。哎呀，她愿意打我倒好了。难不成她也罚你面壁罚站啊？我也不怕这个。揪耳朵？不是。
剃光头。宋池还是摇头。哎呀，那姐夫你怕什么呀？我姐也没有别的厉害的招了。他最怕苏角角惩治他的法子，就一个，那就是不准他上床睡觉。还有比不给睡觉再可怕的惩罚吗？哎呀，我的亲亲小舅子，你快给我支支招，怎么能让你姐消消气啊？立刻掏出来一张银票递了过去。姐夫，你放心吧，对付我姐这个容易，我给你想法子。不愧是苏角角的弟弟。角角，我错了。王爷这么英明神武，你哪里会犯错呀？该死，认错的时候被小妖精聊，实在是太煎熬了。我就是错了，请角角责罚。错哪儿了？仰着绝美的小脸儿，对着他的下巴吹着气。宋池浑身发烫。你说错哪儿就错哪儿。哟，身材这么好，长得还这么俊，我都舍不得罚你了。都怪我太馋你的身子了。宋池越听越是激动，呼吸都重了。那要不你肉偿好不好？好，非常好，我同意，一定让你满意。答的那叫一个痛快。苏角角笑意突然收起来。宋君兰，你错得个离大谱，你还妄想肉偿你？刚才有多兴奋，现在就有多沮丧。苏正和当初坑了我爹娘，霸占我们家产，害得我爹娘颠沛流离，你竟然还对他们一家人那么好。来了，终于要来算总账了。我的错，我没搞清楚是敌是友。别跪，起来。我给角角捶捶腿。还有，你看不出来苏飞雪觊觎你啊？他想爬你的床，苏全都能看得出来你眼瞎你。就他做梦，我以为她是你堂姐，所以就没往那处想。待会儿他会去你房间色诱你。角角放心，我定将他打出去。不，你被他迷惑住了。你觉得她不仅漂亮，还很风趣，比我这个呆头呆脑的强多了。你向她保证，一定给她侧妃的名分。苏角角，你是不是不欣赏我了，玩腻了我了，可以随意把我打发给别人了？哎呦，这个醋坛子呀！当然不是了，晶晶是我迷恋的小可爱。大可爱。大可爱。真是要了命了，男人对于大小这么的在意。那你还把我推给别的女人，你就不怕她占我便宜啊？苏角角无语，你宋君兰武功高强，隔空都能够将人打个半死，苏飞雪能占你什么便宜啊？他懂。亲了亲他的薄唇，不许别人占你丝毫便宜，听到没？不许他碰你，不许他摸到，你是我的，全都是我的。果然，听了他的威胁的话，宋池唇角微微勾起。不够，还要。又亲了亲他的唇。宋池又不是真奶狗，一点点甜头他才不会满足呢。就是将女人压制在桌子上，加重加深了这个吻，只将苏角角吻的是神志迷糊。看着被他欺负的他红艳的唇，他才得意的出去。哼，苏飞雪那种货色，竟然还敢妄想他江南王，还可真是不知死活呀！王爷，这是……一看他故意将衣领扯开一些，顿时就觉得眼睛刺疼。他娘的，被这个丑女人恶心到了。有劳飞雪姑娘了。哦，老天爷呀！王爷对他笑了，他笑起来好有魅力啊！王爷，你忙于公务，一定很疲惫吧？飞雪精通推拿之术，不如给王爷捏捏肩膀，解解乏。心里头不断的告诉自己，忍住，忍住，现在还不能杀。飞雪不仅长得漂亮，性格也活泼，比你妹妹强多了。哎，角角呀，就有点木讷无趣啊。角角的孩子比较老实，天下女子各有千秋，王爷身居高位，也不必居于一人。此话有理，姐妹同是一夫，也未为不可。飞雪可愿意做本王的侧妃？愿意，飞雪愿意。一切顺利的难以想象。王爷，
飞雪今晚可以侍奉王爷。宋池忍着呕吐的感觉，扯起唇角，来，上前伺候。苏飞雪刚要扑过去，江二冒了出来。王爷，总督府有紧急军务。飞雪先歇着吧，本王要去处理军务要事。宋池和江二刚刚走出王府，接着一脚就踹向了江二。你小子怎么出来的那么晚？不是说了吗？那个娘们儿进来你就来，再来晚点。再晚点，他江南王这戏是真心演不下去了。可乐给了个刚出锅的热包子，我得吃完吧。所以他堂堂江南王还没个热包子重要。你个蠢货！苏正和一家是突然决定来临安城的，就说没有这么多巧合。我和角角这边刚打混，他们就来了。暂时没发现苏正和一家和袁清灵有联系，但是有个人刚去了舒州，难道是夏荷？王爷英明，就是他。被废了武功，他还瞎蹦跶，也不知道袁清灵又许了他什么。哎，一个个的都很会演。所以之前夏荷被东方若真放弃，可怜兮兮的在码头哭泣，都是做戏。既然他们主动送上门，现在本王又得知他们还欺负过岳丈，就让他们有来无回。派个人悄悄去舒州，将他们的后路都堵死，产业悄悄地移给我岳丈，明白？苏角角看着屋里冒出来的宋池，有点无语。不是表现的咱俩不和睦，你厌弃我了吗？已经演了，我保证什么都不做，就抱着你纯睡觉，明早我悄摸地再走，不会让人发现。你觉着你的保证我还会信吗？既然你都不信了，那我还忍什么？不忍了。苏角角没说话，男人靠着死皮赖脸终于得逞了。两个人唯恐被发现了，毁了好容易演的戏，都比平时要克制很多。可乐，以后见了我要给我行礼。哼，凭什么？我们小姐还没给我立规矩，你算哪根葱啊？不过一个寄居的亲戚罢了。我告诉你，我马上就是王爷的侧妃了。就你还侧妃，做梦还没醒呢。你这是吊死鬼不穿裤子，死不要脸。来人，把这个奴才给我打板子100。周围的小厮丫鬟无人动弹。都聋了，没听到我的命令吗？给我打他！江回走过来，将可乐搂进怀里。哼，可乐是我的女人，谁敢动她，小爷弄死谁。无法无天了，连侧妃的话都敢不听了。谁是侧妃啊？妹妹，王爷亲自许给我的，要让我做他的侧妃。以后我们姐妹俩一起侍奉王爷，亲上加亲啊。你苏飞雪，我把你当做最亲的姐姐，你却偷偷勾引我的男人，你太过分了。谁让你不争气，连个笼络男人的手段都没有。我分你的宠，总比别人稍微强吧。怎么说都是一家人，一笔写不出2个苏字。当初你父母霸占我们家的产业，现在你又来抢我的男人，你们全家都是强盗。一家子的黑心鬼，地沟里的黄鼠狼，属狗的吗？是自己的屎不够，还要抢别人的屎。而被骂成屎的江南王脸色一沉，走过来的步子都踉跄了一下，终于激得苏飞雪忍不住了，过去厮打可乐。你个贱丫头，还敢骂侧妃，我打死你！哎呀，打人了，打人了！适时的慢慢悠悠的摔倒了。哎呀！苏角角捂着小腹，一阵的痛呼，可乐赶紧扑了过去。小姐，血！苏飞雪害得王妃小产了。这罪名可太莫名其妙了，他又没打苏角角。谁人这么大胆，敢谋害本王子嗣，打入大牢。王爷，我是冤枉的呀！王爷，你不是答应我让我做侧妃的吗？你这个蛇蝎毒妇，身为王妃的堂姐，心术不正，妄图勾引本王，又心思歹毒，故意谋害王妃，死不足惜。来人，先将她打入地牢。
什么？王爷，可是我……短短的时间，几乎全临安城都知道王妃的大伯家当初霸占了王妃家的产业，现在堂姐又来勾引王爷。所以我的好娇娇，你下一步准备怎么做？哼，当初他家吞了我们多少钱，就让他们一点点的吐出来。咱们夫妻俩真是心有灵犀啊！小姐，这个月你是不是还没来癸水？所有人一惊，苏角角这回惊得茶杯都打翻了。老天爷，角角，你不会是有孕了吧？太好了，太好了，咱俩能做亲家了。芳菲，你是不是傻？你俩的娃是同宗同亲，都是老宋家的孩子，你们俩这辈子也当不了亲家。哎呀，我怎么忘了这一茬了？哎，真后悔嫁给宋远了，这以后没法和角角当亲家了。倒是也有可能，角角如果和别人再生个娃，就能当亲家了。这个行，这个可以有。角角，你要努力呀，争取咱俩当亲家。你们这话敢不敢当着江南王再说一遍？我刚才什么都没说啊。等我生个娃，就能和小姐姐亲家了。从今晚我就要开始努力了，造娃跟上趟。哎呀，8字还没一撇呢，你们瞎唧唧什么呀？晚几天来癸水也没什么嘛，我做这防备了，不会有孕的。总督府议政殿里，王爷，王妃那边有事？没事。有危险？没危险。王妃确实没说有事儿，也没出什么危险事儿。出去，没点礼仪，别耽误这边正事。江九转身向外走，总觉得王妃没来癸水这事儿总该提一提。走到门口，他转过身子，属下就是听到个消息，不是什么大事，回头再说。属下不能确定算不算大事，什么事都没现在的政务重要，滚！我就说王妃没来癸水不算大事吧，江八还非让我来报信。只听扑通一声，坐在高位上的江南王直接从椅子上摔了下来，所有的官员都是吓了一跳。接着下一秒就看到江南王犹如一道闪电，飞一般的速度跑到了门口。你刚才说什么？江南王从来没有如此的失态过。就是王妃没来癸水。没来？李玉叶，人呢？死哪儿去了？急速滚过来！苏飞雪在牢里渐渐地品出来不对劲儿了，赶紧让人给宋涵传了信。宋涵来到了牢里。苏姑娘，你找我有事？宋大爷，我同意你之前的提议。什么提议？就是你娶我的提议，我同意嫁给你。我什么时候说要娶你了？你别诬陷我啊！昨天大爷不是还给我看你的家产，说我嫁给你，老夫人还送一箱子珠宝。我那不是以为你是苏角角的堂姐吗？我就是她堂姐。不是，我以为你们俩关系很好，谁想到你是她仇敌。我是为了巴结苏角角，我才说那番话的。大爷，不是看上了我的容貌吗？容貌？你有什么容貌？不都是俩眼一个鼻子，给你的面子不过是为了苏角角，真把自己当颗菜了。角角，你辛苦了啊！有没有什么不舒服？你想吃什么？酸的还是辣的？你至于吗？什么都还没确定呢，看你激动成什么样子了。我对自己有信心，肯定有孕了。切，怀孕的又不是你，你有信心有个屁用啊！小点声说话啊，别动了胎气，别吵着咱们的儿子。王爷，这又没多远，你竟然还用轻功飞过来。王爷他自己飞也就罢了，偏偏还派了江回背着他也飞过来。行了，别絮叨了，赶紧顺气，认真给王妃诊脉。你别杵在这里，坐下。宋池虽然听话的坐下了，可是眼睛一直死盯着李玉一。喂，宋君兰，很大可能是没怀上，你别抱太大的希望啊。角乖啊，先别出声，免得影响了诊脉。没看出来宋狗子还有如此神经的时候。
李玉一眉头紧锁，轻轻地吁了口气。怎么样？你别为难人家李玉一了，绝对怀不上啦。滑脉有孕了。什么？李玉一，你搞错了吧？苏角角完全不相信，她明明很注意避孕的。我一不呕吐，二不疲劳，怎么就能有孕了呢？确实有孕了，就是月份尚浅，也就1个月多一点，不仔细几乎诊不出来。渐渐地发出低声的笑，越笑声音越大，就像是魔怔了一样。喂，你没事吧？李玉一有功，奖励1万两，王妃身边的下人每人奖励1000两，王府所有人奖励500两，全江南减税半年，为本王的子嗣祈福。多谢王爷，恭喜王爷王妃。宋君兰，不就怀个孕吗？你看你大惊小怪的，这样讲那样讲的乱撒钱，日子不过了。宋池猛然来到苏角角跟前，接着捧着她的脸狠狠地亲了好几口，再小心翼翼地抱住她，声音竟然都哽咽了。我太高兴了，角角，谢谢你，你就算生个蛋下来，那也是我的宝贝。我又不是萌萌，我生个蛋做什么？滚！不急啊，小声说话，免得吓着咱儿子。怎么又有孕了呢？明明避孕了来着。接着，江南王郑重其事地抱着苏角角，小心翼翼地回到了王府。苏东阳和陈氏以及苏全得了消息，全都来了王府。我要当舅舅了，我要当舅舅了！嘿嘿。都小点声啊，对孩子不好，别吓着孩子。苏角角无语极了，他肚子里的那个玩意儿，现在也就只有指甲盖大小的一块肉，吓个屁呀！宋老夫人得了消息，也来看望苏角角。哎呀，大功臣呐，大功臣呐！如果没有苏角角，他的这个冷酷三儿子还不知道何时能娶妻。母亲，您就别总住在大哥那里了，以后还是回王府里头来住吧。王府这么大，还是热闹了好。宋老夫人激动的眼圈立刻就红了。宋君兰，我说了，我肚子里的那货呢，就是一小块肉，不用这么早开始胎教的。嘘，别打岔，孩子正听着诗词呢。好容易念完了，宋时又取出来厚厚的一本手札，认真的看着。苏角角好奇的凑过去，发现上面全部都是孕期注意事项，密密麻麻，细细碎碎的。这都是你今天写的？都是李玉一岳母老夫人交代的事。行了，别看了，睡觉吧。从今天开始，我在床边打地铺。为什么呀？睡地上多难受啊！我怕压着孩子，小心点好。苏角角竟然有些舍不得让他睡地板。我手脚冰凉，我自己一个人睡，没有人给我暖脚，你必须要搂着我。宋时二话不说，直接爬上了床。我给你暖，来，把脚放在我肚子上。夫妻俩躺在榻上，宋池搂着苏角角，满目的温柔。唉，宋狗子，头3个月不能房事，你可怎么办啊？我不想。撒谎，你恨不得天天来，能不想啊？因为是你，我才那么狂热，也因为是你，所以我能克制。你还真以为我是个色欲熏心的人呢？切，说这话你也不嫌害臊，你自己说呢？只要你在我身边，怎么我都能过。两个人正在胡乱地聊着天，就听到外面有嚷嚷声。宋池皱起眉头，刚要呵斥一声，王爷，是师母，都急哭了。江夫人也是个铁娘子，几乎没哭过，肯定是发生了什么大事儿。师母，怎么了？快去看看你师父，他叫李玉一了吗？叫了，这会儿子应该过去了。我过去看看，你先回屋吧。好，江无望毕竟是个男子，他过去也不方便，不如就在屋里等消息吧。江无望仰面躺在榻上，脸色铁青，嘴边还有血丝，应该是吐血了。到底怎么回事？唉，你师父和我正在办事的时候，他突然口吐鲜血，全身痉挛，接着就昏厥过去了。
宋池的眉毛狠狠一跳，师傅这病的方式着实是不太光彩，难怪刚才师母不好意思明说呢。我就说不让他多吃药，他非不听，执意要加大药量。就他那副吃法，公马也得废了。啊，他吃什么药了？就恢复男子雄风的药，我让他稳稳的吃，慢慢的来。他不听，非要擅自加大剂量，这不就适得其反了吗？现在怎么办？去抓药，另外我给他针灸。对了，从此以后半年内不能房事。江无望刚刚悠悠醒转，一睁眼就听到了李玉一的这句话。什么？半年不能房事？那他夫人肯定会去找小鲜肉去了。一着急，接着又昏死了过去。娇娇醒了。下一秒，男人就像是大狗子一样的跪在了他的脚边。不年不节的，你一大早干什么呀？你现在有孕了，不能弯腰，我等着给你穿鞋袜了。才1个多月，我怎么不能弯腰了？从现在开始，你的鞋袜必须我给你穿。宋健健，你这样是不行的，肚子里这货才只有指甲盖大小，你就这么溺爱他，将来等他出来了，你会把他宠成混世魔王的你啊！傻丫头，本王宠的是你，哪里是他呀？苏角角一愣，一大早的就被这个臭男人给撩到了，被宋池伺候着吃完营养全面的早饭。苏角角打了个饱嗝，觉得过不了多久他就会被这个男人填鸭式的补喂，给堆成一个胖子。宋池翻了翻手札，每天适当的慢步走。走吧，王妃，我陪着你慢慢的走去娱乐城。苏角角挽住他的胳膊，一边随着男人刻意拖慢的速度龟速的走着。宋君兰，咱们能不能别这么兴师动众的呀？别人怀孩子都没有这么大惊小怪的。别人能和本王的王妃比吗？本王的女人是世间最尊贵的女人，怀的孩子那也是世间最金贵的。切，万一生个傻蛋，看你怎么办？不怕，只要是角角生的，金蛋银蛋都不如自己的傻蛋。江南王亲自送了王妃来到娱乐城。王妃有孕，绝不允许各种嘈杂声音吵到王妃，不许任何凡事扰到王妃。一旦做不到，池渊玉杖责30。不是，王爷，为什么王妃不听话挨揍的是我呢？管理者就你一个男人，不罚你罚谁啊？男人嘛，要有担当。心里想的是，谁让你长得那么俊啊，那么招人恨，该。苏角角，不，王妃，你能有点怜悯之心吗？别觉着挨打的不是你，你就可以肆无忌惮的犯错误。嘿，为了你的屁股，我一定尽量不犯错。尽量？什么叫尽量啊？都给我看紧了，王妃，一旦出了差错，每人杖责30。池经理啊，你凭什么打我们呀？你又不是官差。哦，也对，那就每人罚月银3个月。本王去临安城的这段时间，你就扮演好本王，属下遵命。半春，她有孕了，看来夏荷没得手。宋君兰这个阴险狡诈的混蛋，他上次故意派手下来要解药，为的就是迷惑我，让我误以为夏荷得了手。被情敌比下去的这种强烈的挫败感，令他几乎不能呼吸。为什么？为什么？主子，您怎么了？没事吧？天无绝人之路，您别放弃，到任何时候都会有路走。你说的对，有孕了又如何？我是个医者，这对我来说不是什么难题。有孕了可以小产，生下来也能是死胎。我是王妃的亲大伯，我要面见王妃。我们王妃现在没空，谁都不见，你走吧。我必须要见到苏角角，她当了王妃怎么了？我是她亲大伯，我有事要跟她讲。你都骗走了王妃娘家的祖产了，你还想干什么？做人要知足。苏正和服了药，必须要尽快见到苏角角，否则这药效就错过了。苏角角，你出来！你这个没良心的，你要弄死你堂姐，大家都来评评理呀！苏角角缓缓出现在2楼窗户前，
哟，这是准备颠倒黑白了呀？苏正和，有什么事儿就这么说吧。我要单独和你秘密的谈。切，想得美！你凭什么呀？凭你不要脸，凭你心怀鬼胎。说到底，我是你大伯，你连亲家都不认了。切，少拿什么亲戚不亲戚的来道德绑架我，我才不吃这一套呢。你坑我们家产业，丧尽天良在先，凭什么让别人对你心存善意啊？当别人都是傻子吗？苏正和经脉刺痛，胸口似乎是翻涌着一股熔岩。他猜测定身那药发生了作用，不行，他必须要尽快近距离的接触到苏角角。苏正和狠狠心，突然跪在了地上。王妃，求你了，看在我们都是苏家人的份上，给我一个机会吧，我真心向你忏悔，我求你放了飞雪吧。角角，怎么办？他这分明是在逼你，想让别人说你对长辈不孝顺，任由长辈跪你。哼，无事献殷勤，非奸即盗。他这么着急的非要见我，又说不出个所以然来，肯定是没怀好意。世人愿意骂我就骂呗，我恶心的人，他再折腾我也不会见。不能任由他跪在下面，影响不好。我过去将他劝走。哎，你不要去，像这种无赖不值得我们浪费时间。可是他爱跪就让他跪呗，我看他能跪出什么花来。不管怎么说也是长辈，怎么能让长辈跪在这里呢？有什么话好好说嘛，就算有错，杀人不过头点地，让人跪着算怎么回事呀？嗨，这做皇帝的还有几个穷亲戚呢，不能当了王妃就连自己的亲大伯都不认了呀。王妃，饶是你大伯做过错事，你也不能如此狠心无情啊，他毕竟是长辈，一把年纪了，这么羞辱他，太没有人性了。对，周围群众都跟着点头附和。这位大嫂看来是很有同情心啊，可惜我没有，我这个人呢比较记仇。另外我修正一句，跪是他自己要跪的，我并没有让他跪。管天管地管不住别人拉屎放屁，他自己非要跪，与我何干啊？王妃啊，好侄女啊，一码归一码，你再恨我当初犯的错，也不能就将怒气都撒到你堂姐身上呀。她不过是犯了每个女子都会慕强的小错，罪不至死呀。你不能对她下杀手呀。王妃，你这嫉妒心也太强了。你堂姐爱慕王爷，这都是人之常情，哪里至于定个死罪？过分了啊！是，我嫉妒心强，我度量小，我很小气。我祝你后院一堆小妾，祝你们姐妹情深。不过谁说苏菲雪是死罪了？还在审理当中，没说是死罪啊。王妃，我求求你了啊，给我一个单独商量的机会吧，有些家事我们坐下来好好的谈，行不行啊？不行，我和你没有什么可谈的。王妃太不讲情面了，太无情了。苏正和突然站起来，径直向里面冲去。其实娱乐城对外营业从来没有阻拦客人的先例。苏正和眼瞅着就要冲进娱乐城的大门时，从天而降两个暗卫用刀鞘拦住了苏正和。退回去！我要见王妃，我要和她面谈，让我见见王妃，求求你们了。苏正和还在一意孤行的硬着头皮往里头闯，江九早已没了耐心，嘴里骂了句他娘的，抬脚踹在苏正和的胸口，将他踹出去7、8步远。百姓们全都是一片哗然。怀孕大嫂呢，那更是气愤难当，过去搀扶苏正和。就算是王妃也不能胡乱打人呀，这也太欺负人了。哼，打人的是老子，和王妃无关，要追究冲老子来。可苏正和这个杂碎想冲进去，门也没有。江三早就跑去总督府送信去了，宋池直接丢下所有的政务和官员，运用轻功快速向娱乐城赶来，从人群上方飞落下来，先往2楼的窗口看了一眼，发现苏角角安然无恙，这才先松了口气。王妃，你还好吧？嗨，
王爷放心，你的媳妇儿和孩子都很好呢。宋池送给苏角角一个温柔的浅笑，转脸瞬间就神色严厉凶狠。苏正和，听说你想念闺女了，行，本王成全你。来人，将这个惊扰王妃的家伙押入大牢。瞬间震慑住了在场所有人。刚才还在叨逼叨满嘴仁义道德的怀孕大嫂，瞬间怂的缩着脖子后退了2步。王爷，我错了，求王爷开恩呐！一只蟑螂，以后少出来蹦跶。看在你姓苏的份上，饶你这一次，滚吧！突然，他胸口狂痛翻涌，从他嘴里犹如喷泉一样向外喷出来一堆粘稠的紫色汁液，全部都喷在了周围看热闹的百姓身上。怀孕大嫂也被喷到了脸上斑斑点点的紫色。哎呀，这是什么呀？好恶心啊，好臭啊！宋池早就用轻功撤远了，抬眸看向2楼，和苏角角的视线对上，夫妻俩全都神情严肃。突然，怀孕大嫂捂着肚子，大口大口地抽着气，从她腿间猛然喷出来一堆的鲜血，像是开了闸的洪水一般，呼呼的直淌个不停。救命！救我！苏正和，你故意吃了毒药，专门毒害有孕者，是不是啊？我没办法，我要救飞雪。谁给你的毒药？不清楚啊。百姓们全都炸了锅。此刻他们才知道，刚才他们还深深同情的苏正和，竟然是专门来投毒的。他吃了毒药，专门毒害孕妇。这个女人身怀6甲，不慎被他所害。你先给女人看诊。哎，王爷，这妇人没救了。这毒极为霸道，专对孕妇有作用，能植入心肺，伤及5脏6腑，且会引起大出血，怎么都活不成了。宋池的脑子嗡的一声响，得亏他的脚脚没上当，否则不敢想，一想到他的心就会吓得停跳。想不到这人如此狠毒呀！太坏了吧！这妇人刚才还帮他说话来着，这人也没救了。他服下毒药之后就成了毒药体，不仅会死，还会死得很惨。不可能！那个人跟我说我不会有事的，他说我不会死。你被骗了。那个人长什么样子？有什么特征？个子不高，蒙着脸，身段纤细，像个女的。王爷，求你了，救救我！我不想死啊！自作孽不可活。江九，将他带走，别在这里惊扰了王妃和百姓。是。下发通缉令，全江南捉拿夏荷。夏荷？不是废了他的武功了吗？他为何还有这等能耐？是，我差点就忘了，他那个师门有一种邪毒功法，废了武功也能短期内恢复最鼎盛状态。啊？那不等于没法废了他的武功？不，这只能短暂恢复，他必须尽快让同门用功法相助，才能保住内力。不会是男女阴阳相合的那种相助吧？所以他一定要去找东方若真的，查东方若真的位置，寻迹捉拿夏荷。敢意图谋害角角的性命，我定要将他抽筋扒皮，折磨死他。宋池迅速走进娱乐城，来到2楼的房间里。放心吧，我才不会上当呢。以为我很傻很闲吗？男人3步并作2步走到苏角角跟前，将她拥抱在怀里，埋手在她的颈弯，大口大口地喘着，半晌没说出一个字来，只是苏角角能感觉得到，他放在他后背的手在微微的发抖。好了，你看到了，我没事的。想想就后怕，真怕有个什么万一。苏角角，你是我的命，是我的命呀！你千万不能出事，一定要好好的，答应我。我答应你，一定会好好的，绝不能放过夏荷。
就看到一贯威风八面的江南王像个缺乏安全感的大狗子一样，半跪在苏角角的腿边，脸贴在他的肚子上。宋池噌的一下站起来，是二嫂啊？那什么，我听听胎动。1个月的肉块哪里来的什么胎动啊？小牛你没事吧？宋远慌得像个二哈，确定他没事儿，肚子也还在，那才狠狠地松了口气。你没事就好，吓死我了！我听说娱乐城这边死了个孕妇，你都不知道我当时那个心啊，差点从嗓子眼跳出来。你小子刚叫我什么？小牛？娘哎，完蛋！他刚才一着急，把心里对牛芳菲的代号给叫出来了，会死人的吧？不是，说错了。哼，是你说秃噜嘴了吧？怎么着？我是小牛，我爹是什么呀？老牛。宋远，你背后竟敢如此辱没我爹，你看我不收拾你！狗胆包天了你啊！鸡毛掸子呢？夫人息怒，你有身孕，不要激动啊！我有宝剑，二嫂要不要？宋远嗷的一声惨叫，撒丫子向外跑。宋君兰，宋老三，你想谋杀亲哥哥吗？牛芳菲嘴里叫着：“你个老娘站住！”向外面追去。宋池和苏角角严肃地对视着，几秒钟之后都忍不住了，一起哈哈笑得前俯后仰的。宋老夫人回到了王府住在外面的可怜虫只剩下了宋寒一个人，他愁的头发都快要秃噜了，终于想到了一个巴结宋池的好主意。这回定能成功回到王府了。王爷，宋大爷找您有事，安置在偏厅了。舒云川，你去做什么？舒云川这家伙是不是脑子有病啊？屋里不仅有宋寒，还有2个美艳的小娘子。大哥，有事吗？听说王妃有孕，这是大好事啊！身为大哥，当然对你关心备至。王妃不能侍寝了，我专门找来了2个乖巧听话的女子，既能照顾王妃，还能代替王妃侍寝。宋池的脸色越听越冷。她们俩都是良家女子，知书达理，保证对王妃恭敬有加，今后肯定能成为王妃的得力助手，可靠的人来帮着顾宠，王妃肯定会开心的。开心？宋寒？啊？你脑袋里装的都是浆糊吧？没装浆糊。那你为什么总是做蠢事啊？这是蠢事吗？这难道不是随你心意的好事？老子缺女人吗？以前是不缺，现在王妃不是有孕了吗？宋寒呀，宋寒，你是不是想气死我？送女人，你是想害死本王吗？这事如果让苏角角知道，我连卧房都进不去。你这个害人精，你要不是我亲哥，我弄死你800回了。我这不是为了巴结你，我啥时候能搬回王府啊？哼，还回王府啊？你这辈子都别想踏进王府半步。今后不许宋寒再进总督府。看这样子，我马屁又拍到马腿上了。吉祥，你看到了吧？王妃刚有孕，宋君兰就张罗别的女人了。这种错误我就不会犯，我对你会一辈子都专一专情。舒云川，我警告你小子，如果敢污蔑本王，你子孙根怎么缝上的，本王就怎么给你再断了。都给本王听好了，今天宋寒没有来，更没有带着什么女人，谁要是敢说漏了嘴，直接打断腿割了舌头。听听，王爷呀，果然很惧内呀。大船行驶在江面上，木槿正准备休息呢，房门被东方若真推开了。有事？买你一夜。不卖。不卖也得卖。本少主今天需要功法雀迂，必须和女人同房。这船上但凡还有个别的女人，我都不用你。真以为老子非你不可呀？是你自己脱，还是我给你脱呀？木槿咬着嘴唇，无奈又烦躁。突然，房门被人撞开了。谁？若真，快帮我！我需要和你用功法双修。是不，夏荷，你怎么来了？
行了，别管我怎么来了，现在快点和我功法双修。东方若真就觉得该说不说，夏荷来的太不是时候了。夏荷，我现在没空。哼，东方少主刚才不是还说需要找个女人跟你去淤，这不来了个女的吗？你去吧。她不符合。淑珍，我怎么不符合了？我最符合了。我们俩同一师门，修的是同一功法，我们俩功法双修，我们俩都能得到敬意呀。东方若真悄悄地看了一眼木槿，发现这个女人目光清冷，一副全不把她当回事儿的样子，瞬间就懊恼不已。这女人也太无情了吧，毕竟睡过她2次，竟然跟没事人一样。我在木槿这里破了身，从此我只和她一个人功法去淤。不是吧，这小子不会是个死心眼儿吧？揪着他一个人不肯放了。若真，我是强行恢复内力，如果不能及时功法双修，就会反噬到我身上，我会走火入魔，我会死的。有朝一日，他竟然会看着曾经心爱的师姐，满心的厌恶和疲倦。这个时候你想起我了，我原来一直盼着能和师姐双修，为此一直没碰过女人，将自己生生变成了个笑话。那时候你在哪儿呢？你可曾怜悯过我？没有。我错了，若真，我向你忏悔，我向你道歉，你原谅师姐好不好？我们重新开始，我们做师门里最恩爱的一对双修爱侣。你将我当成什么？呼之即来挥之即去？你也太轻贱我了。我说过，现在我已经放下你了，我不会和你双修的。若真，你真的这么狠心吗？难道你要眼睁睁看着我死掉？东方少主，救人一命胜造7级浮屠，况且他还是你喜欢过的人。行了，别闹别扭了，赶紧的去救人吧。我说你们俩能不能别用这种馋兮兮的目光盯着我，好像要吃人一样。哎呀，还是怪自己长得太英俊了，这2个孕妇竟然都对他垂涎3尺呢。我就看池少主，你这脸蛋儿真是秀色可餐呀。一边赞同的点点头。池渊玉看着苏角角这副样子，心里头就是一阵的乱跳。哎呀，这个苏角角可真是个妖精啊，都已经怀孕了，竟然还变得越发美艳了。想不到孕妇这方面的瘾这么大，才怀孕1个月，不适合那啥吧？等苏角角3个月之后，如果她十分渴望自己的话，她是不是可以背着江南王满足一下苏角角呢？这个幻想还没有持续几秒钟呢。我们俩都看着你，是为了生下一个漂亮一点的孩子，毕竟看着一个养眼的人，心情也会很愉快的嘛。宋池走了进来，朗声说道：既然要看养眼的，王妃不应该多看本王吗？我才是第一美男子。宋池冷瞥了他一眼，微微勾唇，弯腰，将一张完美绝伦的俊脸凑到苏角角跟前。王妃说池少主与我，谁更英俊呢？你说什么？你倒是挺大方呀，将你男人随随便便就送给别人了，你到底有没有心？我真想刨开你的心，看看是不是石头做的。你不是我男人。东方若真一惊，尴尬的几乎能够抠出30两听来。若真，我难受，我要不行了，若真，你救我呀！东方若真气得眼尾都发红了，死死地盯着木槿。推我走是吗？行，老子如你所愿，睡完了他再回来继续睡你，我膈应死你！若真，我们去哪个房间啊？真是一对贱男贱女。若真，我难受，我们去屋里双修吧。滚开！夏荷，你还要不要脸了？我说过，我和你断绝关系了，你凭什么认为我还会帮你啊？若真，以前是我不好，对不起你，你给我个机会，以后我一定全心全意对你。不稀罕，听到了吗？老子现在不稀罕了。你喜欢了我那么多年，你明明爱我入骨，怎么会说不喜欢就不喜欢了呢？我不相信。我知道你还在跟我怄气。真是可笑死了。
我原来怎么没发现你是这么自以为是的女人？老子没和你怄气，是真的不喜欢你了。可我快要死了，性命攸关的时候，你难道要袖手旁观？东方若真张开双臂，满脸的不在意。你是我什么人呢？我要在意啊！你要死就死呗，别脏了我的地方，别脏了我的眼就行。我这人死心眼，认死理，心里只能喜欢一个人。现在我喜欢的人是里面那位，不是你。将夏荷赶下船。若真，你不能见死不救啊！若真，我求你了，我错了。一个青楼出身的女子，竟然还瞧不上老子。上回她明明很享受，老子伺候她舒舒坦坦的，转脸她就忘了是吧？行，老子再让她回忆回忆。这么快？老子和你那2次哪次快了？你男人什么能耐你不清楚啊？我再说一遍，你不是我男人，我每次都是被你强迫的。那我还告诉你了，这辈子你只能被我睡。哪个男人敢接近你，我就杀了他。被他一把抓住，上前用腰带绑住了他的双手，就是目光冷淡，死死地瞪着他。我刚才没碰他，进屋之前我也洗完澡了。你还想怎么样？本少主活到这么大，就你一个女人，偷着乐去吧。苏角角那边收到了东方若真让手下送过去的一封信和银票。曹帮老帮主的大本营在洪州，立刻派人水路前往洪州，尽快将夏荷抓捕回来。当然是我家王爷最英俊啦。乖，以后只看你夫君就行了。老天神哦，江南王骚起来那可真是杀伤力太强了。勾起苏角角的下巴，低头亲了亲她的唇。宋池的笑意属于那种斯文败类的，还带着无尽的英气。牛芳菲一个旁观者，愣是被迷得头晕眼花的。宋池暗暗地挑衅了一下池渊玉，眼神之中霸气又得意。池渊玉气得撅起嘴，鼓起了腮帮子。宋远傍晚下了职，来娱乐城接牛芳菲的时候，我靠，江南王太帅了，太会撩了，只要他愿意，全天下的女人都逃不过他的手掌心啊！想不到江南王温柔浅笑的样子那么迷人。我要不行了，从今往后，我的男神不再是池渊玉，而改成了江南王了。牛芳菲，我是宋君兰的亲哥哥，和他有几分相似，你看他还不如看我呢。就你，切，滚一边去，别碍着老娘的眼。你和江南王相比，都让人怀疑你们是不是一个爹娘生的。什么意思啊？意思就是人家江南王属于精雕细琢的，而你属于凑凑合合捏吧捏吧五官的那种。宋远刚要自夸一番，就看到自己的亲弟弟也来了娱乐城，来接苏角角。兄弟俩一起接自己的媳妇儿回家，妯娌俩还都有孕了，这个画面就很温馨嘛。宋远和牛芳菲并肩走着，本该也走回家的苏角角突然被宋池拦腰抱起。我想散散步回家。早上散过步了，晚上歇歇吧，你男人抱你和孩子回家不更好？牛芳菲一看到这儿，立刻张开双臂踢了旁边的宋远一脚。人家都抱了，老娘也要抱。啥？人家苏角角那么瘦，你什么体格子，你心里没数啊？这位女壮士，走回去吧。你小子说我什么？女壮士？哼，士可杀不可辱。来人，轿子伺候。又不是成婚，至于8抬大轿吗？8个轿夫多费钱啊！4个抬得动你吗？8个人抬你也够人家喝一壶的。牛芳菲沉默了几秒。宋远！哎，小牛别生气，我不说了还不行吗？心里闪过去100种玩哭宋远的阴招。他怎么就有个宋君兰这种太过于拔尖优秀的弟弟，将他比成了渣渣，简直是太坑哥了。临安城的夜市很是热闹，晚上临安的码头上停泊了一艘大船。主子，嘘。哦，公子，咱们现在去哪儿啊？先去安全的地方落脚，
娇娇，我来了，这一次我必定要将你带走。宋池洗完澡走进卧室里，苏角角正在梳妆台前各种的捯饬着。素了好些天的男人看着越发美艳勾人的小女人，瞬间就觉得浑身被烧热了。都说女子有孕之后会变得难看，可是为什么苏角角却是越来越美？宋池赶紧转开视线，不行，他不能够再乱看乱想了，克制，一定要克制。这个时候，苏角角坏笑着贴在他的身前，一根手指顺着他的胸膛向下滑去。哟，宋狗子，你这是怎么了呀？宋池的呼吸几乎停滞。角角，别闹。苏角角坏笑着垂眸看了看，偏偏要装作不懂的表情。呀，小君君，你为什么要这样呀？你个小妖精，你就故意取笑我吧。宋池捧住了他的脸，惩罚一般恶狠狠地亲了几口。苏角角有恃无恐地主动坐到摇椅上，宋池胸中轰的一声，瞬间就燃起了滔天烈焰。这个坏心眼的小东西，故意逗他的是吧？偏生跑到那个让人浮想联翩的摇椅上头去。所以你的好大哥就给你送女人去了？我操，这事我不是严令封口了吗？又是那个搅屎棍把话传到苏角角耳朵里的。我严词拒绝了，还将宋涵大骂了一顿。那两个女人都挺漂亮的。没注意，我一眼都没看她们。没看？那你现在想成这样，不是被白天那俩女的给刺激的？冤枉呀！宋池活到这么大，第一次像那些百姓一样口出冤枉二字。我是被你勾的，苏角角，你要对自己有个清醒的认知。你美的天怒人怨的，随随便便往那里一坐，就能引得我心浮气躁的。你都美成人间大杀器了，还不兴我动动情？太欺负人了吧！苏角角再也忍不住了，扑哧一声笑出声来。他本来就是逗他玩的，也压根儿没有将宋涵带去的女人当做一回事儿，也恍然大悟，这女人是在逗他玩呢。他也是彻底的栽在他的手里了。这事你是怎么知道的？谁传给你的？苏全跑去总督府玩，瞧见了这一幕，就赶紧过来跟我告状了呀。这小子一口一个姐夫叫得最甜了，想不到转脸坑我一点不客气啊。那是，也不看看是谁的弟弟。苏角角表面上不太在意肚子里的孩子，其实很小心。现在他窝在摇椅上，不敢用力起身。君君，抱！宋池弯腰俯身，就着这个姿势，报复性的狠狠地碾磨了一番他的唇，那才将他抱在怀里，送到榻上，夫妻俩并排的躺着。宋池换了本地理志阅读，读着读着就察觉到有些不对劲了，将伸进他中衣的小手按住。老实点。哼，我帮帮你啊。真不用，你低估了你男人的自制力。认识你之前的那些年，没人能攻克我，我可以让自己铁石心肠，无欲无求。我觉得好玩，我偏要帮你。没一会儿，刚才还自诩自己强大自制力的某人，呼吸全都乱了，全线崩溃，就是那么的猝不及防。耳畔传来女人低低的坏笑声，宋池埋在他的颈弯里，恼得咬牙切齿。苏角角，你这个小妖精！去清洗了回来，抱着女人，似是誓言，又似是在撒娇。角角，我们永远不分开，要好一辈子，不，下辈子、下下辈子，你都必须是我的，答应我。好，抱紧了他，听着他的呼吸声，闻着他身上的清香，渐渐地进入了梦乡。3更过后，万籁俱寂，临安码头只能听到一阵阵的水花声。主子，是下河，
他内功受损。弄醒他。主子，是你吗？夏荷，真的是你，主子，您怎么来了临安城？你借用苏正和的药体，准备害得苏角角一尸两命。我，本王竟然不知你有如此歹毒之心，竟敢妄图害死苏角角，你好大的胆子！不是的，苏角角有孕了，我没法接近她，只能除此下策。不论是谁，都不许伤害本王深爱的女人。你算个什么东西？半春，行刑！昨晚夏荷被抓捕回来，押入了地牢，没想到一早就咽气了。什么？本王还没折磨他呢，怎么能这么轻松就死掉呀？看那副样子，死得并不轻松，死前遭受了极致折磨，死前应该是非常痛苦，牙齿都咬掉了好几颗。江一，押送他回来的途中可有什么异常？我问过了，他们刚下船就在码头被一阵白雾迷晕了，出问题应该就是在这个时候。看来袁清灵对夏荷出手了，即刻去严查，临安城里肯定藏有袁清灵的人。是。饶是江南王料事如神，算无遗漏，也不会猜到袁清灵那个疯子竟然会亲自来到临安城。等到宋池返回王府望云阁，换了身衣裳，进入卧室，发现苏角角还在睡。一看时辰不早了，再睡也不好了，就轻声哄着：已经感觉到怀孕的影响了，嗜睡，还特别容易乏累。宋池暗暗的心疼，亲了亲他的脸。等这小子出来了，以后敢不孝顺你，就狠狠地揍，害我女人如此辛苦。哼，你怎么就如此笃定？一定是儿子，万一是个女儿呢？女儿？宋池有点懵。尽量还是儿子吧，生一个就能交差了，女孩好麻烦，爱哭。本王铁骨铮铮的男子汉，可不知道怎么带女孩。很明显，江南王的内心里是有点重男轻女的，不喜欢女儿啊。行，将来若真的是女孩，我就等着看你江南王如何打脸吧。吃了饭，宋池又是陪着苏角角散步到娱乐城，那才依依不舍地去总督府。一到办公室里，池元玉就着急忙慌地迎了过来。哎呦，苏老板，你可算来了。又怎么了？急成这样，窜稀啊？池元玉焦急地转着圈子。上回你让江二和我扮演在一起，把我爹娘应付了过去，我爹娘又出幺蛾子了。他们要你必须生个继承人。那倒不是。哎呀，那你怕什么？他们让我和江二举行个婚礼，要把江二当作儿媳妇入到族谱上去。苏角角惊得连连咳嗽。我操，你爹娘够狠的呀！苏角角竖起了大拇指。不得不说，我对池教主还是非常敬佩的，真是开明的父亲啊。现在怎么办啊？就算我同意，人家江二也肯定不同意啊。苏角角顺着想了一下，池元玉的正妻竟然是江二，就莫名的觉得有些好笑。池元玉，之前让你俩演戏，那只不过是为了暂时稳住你爹娘，并不能来真的。难道你这辈子都不准备成婚了？如果遇不到我真心喜欢的，我宁可不成婚。指不定哪天就遇到了。池元玉又瞄了一眼苏角角，声音越发的低沉了。遇到了也没戏，所以这辈子我估计都会单身了。几个人商量了几种方法，好像都没法说服池教主那种顽固的人，只能将江二叫了来，问问他的意思。江二双手护着胸，一副受到了惊吓的表情。这事儿坚决不能干呀！我怎么能成你媳妇儿？我还要……你还要怎么样啊？我总之这事儿不行。哎，那怎么办呢？
依着我爹那个强势性格，我就算说了你不同意成婚，他也会强行让你成婚。你就说我劈腿别人了，已经和别人睡过了，不配和你成婚。哎，这是个好说法哎。江儿，你是不是有喜欢的人了？王妃，王爷让属下带话过来，说舒云川马上要向郑大姑娘求婚，问您要不要过去看热闹。这还用得着问吗？肯定要去看啊！在哪里啊？说是在金银铺门口求婚。走走走，一起去看舒云川求婚去。王爷下令了，王妃要去可以，必须静候在此，王爷将亲自带您过去。多大个事儿啊！他真是大惊小怪的。行吗？你回去告诉他，让他赶紧的过来，别耽误了我瞧热闹。哎呦，同样是怀了个娃，我这就跟捡来的一样，你那肚子里就穿了个金疙瘩。唉，这宋君兰就跟魔怔了一样，他就认准了这一定是个男娃。二哥喜欢男孩还是女孩啊？男孩。嘿嘿嘿，宋远说了，必须生个男孩，比你们的大一些，以后就能经常揍你们的。嘿嘿。苏角角没说话，舒云川正紧张的不断的擦着汗，由宋池陪着往金银铺的方向走。君兰，你说这样能行吗？肯定行。足够真诚吗？真诚。宋池目光散开，心里头想的却是待会儿抱着媳妇儿过来，哪个位置看热闹最安全。舒云川深吸口气，正要往前走。等一会儿，现在还不是时候。是吗？这事儿还要讲究个及时啊。那倒不是，主要是我要去把角角带过来，他爱看热闹。宋君兰，这是我的人生大事，你竟然还顾着你媳妇儿看热闹。宋池只能够胡乱的糊弄他。我家角角是福星，他来看热闹，你成功的几率高。舒云川竟然也信了。是吗？那你快去，快把苏角角带过来。宋池用轻功乐器直去娱乐城。舒云川在这边紧张地整理着衣裳，整理头发，清嗓子。等到宋池抱着苏角角悠悠地飘过来，落在一处安全的地方，苏角角被宋池抱小孩子一样抱在怀里，充满了期待。舒云川自己想出来的求婚过程？我帮着想的。苏角角诧异地看向男人，刚要说什么，就听到金银铺那边传来响亮的铜锣声。两个男孩子敲着铜锣，引来了许多的百姓。郑吉祥也走了出来，就看到舒云川像是个跳大神的一样。郑吉祥，好姑娘，舒云川中意你，求娶你，请同意。舒云川大嗓门地嚷嚷着，古怪的画风和他文弱的形象掺和在一起，就特别的搞笑。郑吉祥直接惊呆了，而不远处的苏角角直接破防，笑得哈哈的眼泪都流出来了。舒云川接着咕咚一声就跪在了郑吉祥的脚边，从怀里掏出来一堆的东西送上去。吉祥，这是我的房契、地契和存款，以后都交给你保管，求你答应嫁给我。这就是你的真诚和用心。还有，舒云川狠狠心，按照宋池交代的，对着郑吉祥连着磕了3个头。哎呀，你好好的，你给我磕头干什么？男儿膝下有黄金，跪天跪地跪父母，我爱吉祥深如海，再跪妻子共白头。实实在在的3个响头，朴朴实实的几句话，感动的郑吉祥无以复加。吉祥，嫁给我吧。好，我答应嫁给你。吉祥，我此生定不负你。想到宋池说的，这时候最好再抱着女人转个圈儿，那就更那啥浪漫了。于是舒云川在郑吉祥蒙圈的时候，抱着他转起了圈来。舒云川他高估了自己的力气，转了半圈，脚下失去平衡，扑通一下歪倒在地，特别的狼狈。周围的百姓都是笑得前俯后仰的。哎呀，我不行了，这个舒云川他太搞笑了。这
这个求婚仪式土洋结合的，真是笑死人了。开心吗？我开心，开心就好，不枉他费尽心思帮着舒云川设计了这么一通。一处酒楼的2楼上，临窗立着一个人，他目光幽深地盯着远处的苏角角，他完全看不得宋池和苏角角的亲密，会觉得有刀子在剜他的心。公子，冷静。袁清林缓缓地闭上眼睛。提前，将计划提前，我等不了了。可是主子，按我说的办，我多1天也不想等。总督府里，宋池扶着苏角角，缓缓地在院子里头散着步。王爷，剿匪前头兵被匪徒给端了，8成人被俘。宋池瞬间上火，搁在以前呢，听到这种窝囊的事情，早就暴跳如雷了。可现在他身边还陪着个苏角角，生生将满腹的怒火压制住。这是去剿匪还是给人送人头的？哪个废物点心领的队伍啊？即可卸任。好气啊，好想发火啊，可是他不能。换个有脑子的将领，加大兵力，尽快解决这帮匪贼。还有，你再调度安排不力，直接卷铺盖走人。啊，好吓人呐！那几个官员几乎是被吓得屁滚尿流的滚出去的，结果身边的苏角角却是毫不领情，嫌弃的踢了他一脚。你怎么连点领导者的气势都没有啊？正牌军被人家土匪反制了，这种时候该吼的吼，该威慑的威慑，你个杀气呢？我这还不是为了你，怕吓着孩子。哎呦啊！苏角角的小脸一皱，不动弹了，吓得宋池心跳几乎都停止了。怎么了？哪里不舒服了？右腿、小腿抽筋了。哎呦，你轻点儿，好，就是这儿，疼，还酸。宋池轻重缓急的给他捏着腿。啊，江南王还可真是男人中的表率，对妻子真是体贴入微，好羡慕啊。是啊，是啊。宋君兰，你咋这么逞能呢？你这还让不让别人活了呀？哎，好了，不疼了。吉祥，你们来啦！王爷王妃的感情可真好啊！王爷这么疼爱王妃，可真是男人中的楷模，羡煞人也。听到没有啊？你以后可珍惜着点我，到哪里找我这么好的男人？哦，舒云川也还行，当然照比本王是差远了。为了在苏角角跟前加点分，宋君兰完全不顾兄弟情分呐。王妃，我和云川如今能够走到一起，全靠着王妃的相助。我们准备了一些薄礼，向王妃表达感谢。小厮送上来一些礼物，放在旁边。我们之间呢，不用这么客气啦，你们俩以后好好的过日子，我就心满意足了。郑姑娘，我也是出了力的，是不是也该谢我一份啊？舒云川懵了懵，前后联想了一下，瞬间明白了江二的戏份。是的呢，当然不能够忘了江二侍卫的相助，最近也是辛苦你了，在铺子里帮了我很多忙，这是你的谢礼。江二表现不错，我也奖给你一些礼物吧。哇，谢谢王妃，以后有这种活继续找我，保证随叫随到，真情演绎。王妃，我为了讨你开心，专门给舒云川设计了求婚仪式，你是不是也该奖励我呀？晚上奖你哈。果然一句话就将宋池给收买了，他露出了满意的微笑。宋君兰，你刚才怎么个意思啊？帮我设计求婚就是为了讨你媳妇儿开心啊？逗我媳妇儿开心当然更重要。儿子，这姑娘是谁啊？这是你儿媳妇儿。真的假的？指不定都怀上了，还真的假的？好儿子，爹就等着抱孙子了。我是青楼出身的女子，不配成为少主的良配。小爷破了他的清白之身，青楼的花魁又如何？就小爷一个男人。好，花魁好啊，能当花魁的都是大美人儿。行，儿子有本事
以后你俩的孩子肯定好看。儿子，你俩啥时候成婚啊？尽快呗。那就明天吧。你大婚的东西我早就给你备齐了，就等你同意了。我不同意。东方若真和东方迅这父子俩将他的对话直接屏蔽掉，凑在一起开始商量各种的细节。木槿完全被晾在了一边，好像成婚什么的和他无关似的，一时间就觉得很无语。爹，木槿累坏了，我先送他去房里休息，回头吃饭时再说。累呀？哦，快去快去，你小子以后也学着点疼女人啊！东方迅一副我懂得的微妙表情。我不嫁给你，听见了没有？东方若真！再废话，小爷现在接着睡你，把你绑在屋里，直到你生下孩子，看你嫁不嫁。木槿闭上嘴巴，扭过脸去，不想再和这个霸王啰嗦了。能嫁给本少主是你8辈子修来的福分，你赚大发了，别不知足了。哼，人呢都死哪儿去了？准备浴桶热水，好好伺候少夫人沐浴。都给我机灵着点，伺候不好的，打断你们的狗腿。外面的一群下人恐惧地应着。哎，这怎么还有逼着人成婚的呀？而且还是这么大的大户人家。他可不想和东方若真这种神经病挂上什么关系。不行，还是得想个办法，赶紧的逃了吧。正胡思乱想着，有个穿着气派的嬷嬷走了进来。少夫人，这是咱们帮主专门送给你的。帮主说了，少夫人有本事，有能耐，厉害。木槿有些无语，能被东方若真睡了，就是有本事有能耐，还厉害，这就更加无语了。东方若真脑子有点毛病，看样子他爹也病得不轻。你就说你求婚成功了不？成功了？那不就结了？既逗乐了王妃，又祝你求婚成功，一箭双雕，你还有什么好气的？没良心的，不说谢谢我。谢谢啊。郑吉祥拉着舒云川告辞后，走了好远了，舒云川才后知后觉。不是，我觉着不对劲儿呢。我为什么要感谢宋君兰？那3个响头越想越磕的冤枉，那还是宋君兰特交代我必须做的，我是不是上当了？怎么着？给我磕3个头，你心里不忿了？后悔了？我没有，我当然不后悔了。哼，你要是觉得你受委屈了，那求婚就不算数了，我也不想勉强你。我错了，吉祥你别生气，我刚才就是胡咧咧，你别说3个头，回家我给你磕100个头都没问题。你不信，现在咱就进屋，我给你继续磕头。我稀罕你给我磕头啊！以后向人家江南王学着点，要知道疼媳妇儿。以后不许惹我生气，凡事都要有商有量的，知道吗？我什么都听你的。踮起脚来，在舒云川的脸上吧唧亲了一口。被亲了，好上头啊，美滋滋啊！男人尊严什么的都是臭狗屎，滚他的去吧！哄好了媳妇儿有糖吃。怎么穿成这样啊？你要出门？绝地是大事，事关百姓的性命，我必须立刻亲自去鄂州救灾。宋池将鄂州大江决堤一事讲给苏角角，顺便提了提朝堂的变迁。那朝廷那边怎么办啊？总不能费尽心思铺好的路，就此被袁清林给夺走吧？本来推举敦王登基上位，谁曾想当天晚上敦王突发恶疾，暴病而亡。所有的官员只能够等候唯一的袁家子嗣袁清林前来登基继位。我确实想掌握朝廷，可权力远远没有百姓的命重要。我身为江南王，有责任有义务庇护他们，给他们一个安宁的家园。这份取舍，我绝不含糊。他冷静睿智，有着大情怀，心系百姓。苏角角内心敬佩不已。你做得对，我支持你。不过你给我记住了啊，在外面安全是第一位的，你坐镇指挥，不要亲身涉险。想想我和孩子，你必须要给我全虚全以的回来。目光深情，拥抱住他，
放心吧，家有娇妻，我可舍不得出状况。你在家里乖乖的，照顾好自己和孩子，不要任性，每天记得吃青菜和水果。我知道了。宋池突然涌上来一股难掩的不舍之情，这一刻突然不想离开，不想出远门，嗅着女孩淡淡的清香，他身心都深深的眷恋着。要每天都想我，不许看别的男人。等我回来。苏角角的心头猛然空落落的，说不清的酸涩，忍不住跟上去。宋君兰。宋池停下，苏角角主动的扑进了他的怀里，仰着一张小脸，眼圈红红的看着他。宋公子，宋静姐，你是我的，没有我的允许，你不许受伤，我等着你回来。轻轻地拍了拍他的后背，难道是怀孕了的缘故吗？他竟然变得多愁善感了起来。宝宝，别笑话你妈咪哦，你妈咪最近是有点没出息，容易动情绪，我们一起祈祷你爸比能够平安的归来。苏角角这一夜睡得不太安稳，老早就醒了。小姐，王爷不在家，你竟然也不睡懒觉了？可不，毛病啊都是被人宠出来惯出来的。吃完早饭，苏角角和可乐走着去娱乐城。角角，来了个大客户。什么大客户啊？快快有请。一位年轻公子走了进来。这位是贾公子，这是苏老板。苏老板难道不想将娱乐城开到京都吗？我可以给苏老板提供京都最好的地段，最好的铺面，我出所有的装修钱，前期费用都由我来承担，盈利我只提1成。这简直就是来白送钱的嘛！看来真的有天上掉馅饼的好事啊。那贾公子，你想要什么？大江以北所有的分店我都要参与，都是以上合作方式。池渊玉激动的五官都要飞起来了，用力的给苏角角使着眼色，让他赶紧同意这么好的事儿。事情越是有诱惑力，他就会越发的怀疑这个贾公子。苏角角脚下一个趔趄，向前栽倒。贾公子眼疾手快，上前2步扶住了苏角角的。角角，你没事吧？多谢贾公子，我没事。他有点不敢相信，这么一个关键的时候，袁清林不在京都里头筹谋着，怎么会跑到临安城来？袁清林那个混账东西，趁着我不在潜入了临安城，妄图拐走我的女神。我的老天爷，那小子不在京都谋地位，倒是我们偷袭他的好时机啊！他要是成了皇帝，那不更加惦记我的女神？不如送他当个燕王。你也别一口一个你的女人，想当初你确实是棒打鸳鸯，生生抢了袁清林的女人。本王看上的女人就该是本王的，我抢别人的这叫理所应当，别人抢老子的那叫罪该万死。不服气？不服气拿实力说话呀！宋君兰，你这么厚颜无耻，我真是羞于和你做朋友。如果郑吉祥执意要嫁给别人，你当如何？休想！我让人偷偷弄死那个倒霉小子。哼，你倒是不厚颜无耻啊！算了，朋友嘛，果然就是臭味相同。你脑子进水了吧你？这世上好女人多的是，你怎么就盯着我一个人不放了？我心里只有你一个。可是我已经嫁人了呀，我还怀孕了呢。我现在就是个残花败柳，还怀着别人的孩子，我都已经这副样子了，你还抓着我不放干什么呀？你根本不知道我爱你有多深，不论你什么样子，我都要你。我活着就是为了和你在一起。可是我不想啊，我不想和你在一起。你如果是真的爱我，应该尊重我的选择。相处久了，你就会愿意和我在一起了。袁清林，你现在为何变得如此的偏执？我也只在你身上偏执。那行吧，那我就只能对不起了。苏角角转身，手里握着手枪，对着袁清林直接 biu 的射出了一枪，眼瞅着一支锐利的小箭狠狠地射向了他的心口窝。令苏角角意想不到的是，那支箭
本该深深地射进袁清林的身体里，但却是落在了地上。娇娇，你要杀了我，你竟然舍得杀了我！这是你逼我的。我逼你？我何曾逼你了？我只是想要和你在一起。难道你还不明白吗？我不爱你，我爱的人是宋君兰，我不想跟你走，不想和你在一起。好了，不要再说了，我不想听这些。时间不早了，我必须带你走。等到了京都，我封你做我的皇后。别想带走我，除非带走我的尸体。苏角角露出手里的手雷，神情严肃又认真。只要我拉响它，我们俩都会被炸得灰飞烟灭。娇娇，不要冲动，快放下，莫要伤了自己。我问你，鄂州水灾是不是你搞的鬼？是。鄂州那边，你是不是布下了圈套？娇娇，这是男人之间的竞争，你不能太偏心。因为你不是正常的竞争啊，你手段太卑劣，太阴损了。难道他宋君兰不卑劣吗？当初如果不是他横刀夺爱，我们俩又怎么会生生分开？哼，此一时彼一时，我最后再说一遍，我不想和你在一起。你立刻走，否则我就拉响手雷，咱俩同归于尽。那我不妨明说，你现在跟我去京都，我可以放宋君兰一命。可如果你不跟我走，我会让宋君兰死在鄂州。我不会跟你走，你马上离开。那你等着给宋君兰收尸吧，就算颠覆这天下，我也要得到你，你终究逃不开我。不信我们走着瞧。转身走了出去。静森，王妃，大家都没事吧？没事，还好提前吃了解毒丸，大家刚才都是装晕的。胡闹！你怎么来了？还是坐着这玩意儿来的？这傻路二了吧唧的，万一飞得不稳，颠着你身子怎么办啊？自己的男人还是要自己看着才能够放心啊。你想我了吗？我这是忙正事，哪有空儿女情长呀？哦，没想啊。想了想了，你对的下属给点面子啊。都起来吧，不是仙女下凡，给你们介绍一下，这是本王的王妃。用麻袋装沙子堵在口子上，在这边做好了水泥，将凝固好的水泥堵在那口子那里。不论是麻袋还是水泥，现在人都过不去，一片汪洋，靠船只划过去很艰难。哎，这不是有帮手吗？外面的神鹿力大无穷，又会飞的，让他载着泥沙和水泥填到决堤的口子上，既节省时间又省事儿。王妃真是太聪明，好主意啊！就按照王妃的办法去做。为今之计，必须先堵住决堤的口子，然后再同步救人。小姐，快吃点东西吧，别饿着肚子里的小主子。可乐，你也坐下，赶紧一起吃点。主仆二人凑在一起，像是亲姐妹，快速填饱了肚子。哎呦，王妃要了大家的老命了！您快点去看看吧，王爷和那头神鹿打起来了。什么？他和一个畜生较什么劲儿啊？宋菊兰，你住手！你在做什么呢你？宋池听到女人的声音，下意识地转头看过去，这个空隙，那头神鹿就狡猾地一脚踹在了宋池的屁股上，把他给踹出去了几丈远。这头傻鹿发疯了一样攻击咱们所有人，你看。你们这一个个的好狼狈，真可怜呐。王妃您就别笑了，这头鹿脾气好大，它坚决不运送沙袋。不会啊，它可聪明了，人家跟他说什么他都能够听得懂呢。小乖乖，你这么聪明又这么漂亮，他们为什么都那样说你啊？肯定是委屈你了，是不是啊？鹿小乖乖，你又漂亮又善良的，肯定愿意帮助大家的，对不对啊？真乖，现在呢你是最厉害的，天下第一。你先去帮着运沙袋，我给你准备好吃的犒劳你，行不行啊？哇塞，王妃你太牛了，这头倔鹿为毛就听你的话？唉，人家是神鹿嘛，智商很高的，你们想要让人家干活，那就得好声好气的哄着人家点儿。这傻鹿是公的。
雄性动物呢都很喜欢被夸的，你看随便夸几句，它不就乐颠颠的去干活了吗？它是公的，你刚才还对它说爱你哟。我就是糊弄它的嘛，就跟哄小孩子一样。我爱的人当然是你啦。你觉得他帅？送狗子吃醋，那是连动物他都不放过呀。哎呀，骗他的！这个世上谁都没有我们家王爷帅，我们家王爷呀，那是天下第一帅，棒棒的！我最爱我们家君君啦。其实啊，他刚才糊弄送狗子的话，那跟糊弄神鹿的话，其实也没有什么差别。王妃想哄个谁，那简直是不要太简单呀。晚上，宋池忙到很晚才回到卧房里。你怎么还没睡啊？早点睡吧啊！现在你双身子，别熬夜。你知道我为什么非要来吗？为什么？因为我想和你一起面对所有的一切。可我不舍得你太辛苦。苏角角没有告诉他，他唯恐袁清林用阴招损招来对付他，他怕他出事儿。这么好的男人，他怎么舍得失去呢？他愿意和他一起死，一起面对所有的危险。袁清灵，你这是要做什么？本王要当着你的面杀掉这些百姓，拿这些无辜的百姓大开杀戒，陈王殿下未免太过下作。哼，宋君兰，你这个抢人妻子的卑鄙小人，你有什么颜面和我谈论下作不下作？那是我和你的私事，和这些百姓无关。要算账，你单独和我算，我奉陪到底，但你别拿百姓撒气。和你单独算账，怎么算账是我说了算。今天我要当着你的面杀掉你这些子民，你不痛快了，我就开心了。只要你肯放了这些百姓，条件你随便提。哼，你急了？那我偏要杀了他们。放箭！瞬间万箭齐发，宋池想也没想，提起内力，运用了镇龙诀，推掌而出。镇龙诀一出，时空仿佛瞬息就凝固了，几瞬后，时空恢复了流动，所有的剑唰的一下便落在了地上。宋君兰，你果然不出我所料，为了这群蝼蚁，你竟然真的使出了镇龙诀。王爷，怎么回事？我没。宋池眼前一黑，差点栽倒，心脏似乎是有一把刀在狠狠地绞着，疼得冷汗直冒。这四周的草丛里，我早就撒满了毒药，专门针对你镇龙诀的剧毒。只要你使用镇龙诀，这毒就能直接侵入你的内脏，变成无解的剧毒。袁清林，你这个混账东西，快快交出解药，否则小爷把你活剐了。宋君兰，你要死了，真的要死了。这毒无解，没有解药，我太开心了。我终于亲手杀了你。我捉袁清灵，一命换一命。该死的，这么个下三滥的玩意儿，怎么也配有神兽？宋君兰，苏角角是我的了。角角，王爷，宋君兰，宋君兰，师弟。王爷，王爷。苏角角骑着神鹿飞到翠湖岛上空时，首先看到了骑在凤凰上的袁清林，他心头猛然划过一股不祥之感。角角，我在这里。神鹿降落在宋池的身边。他怎么了？王爷去了。胡说！苏角角推开江二，趴到宋池的身前。宋池，苏君兰，你给我醒醒！你睁开眼！宋狗子，你听到了没有？他紧紧地闭着眼睛，毫无反应。苏角角慌得全身都在颤抖，鼻息没了，心跳没了。苏角角感觉他的天都塌了。宋池，你别死，你答应我了，你要好好的照顾我们娘俩的，你怎么能先走？你如此狠心，
你怎么舍得放下我们娘俩啊？你给我睁开眼睛，我求求你了。可乐在旁边哭得几乎站不住。你瞧瞧，你这脸上脏的，就算去了地府，你也不能这么邋遢呀。没事的，不怕，不过就是去个地府嘛，那也没多远。走慢点啊，你等着我，我这就去陪你。宋君兰，你等我，咱们一家三口一起去下面团聚。王妃，娇娇，不要啊，住手！我心里就只有他一个人，他死了，我绝对不会独活。袁青林，你不可要害死我的丈夫，我恨你！我有解药，你别死，我有解药。苏角角停下了动作。你没骗我？我发誓没有骗你，你不要死，我真的有解药，能救活他。所有人后退。袁青林，你下来，我保证这些人不伤你。他跳下来，走到了苏角角身边。为了这么个男人，你竟然要寻死？他有什么好的？他根本没有我爱你爱的深。行了，别废话了，不是有解药吗？快拿出来。掏出来2颗药丸，定定地看着苏角角。想要救他，只有这一次机会。说吧，无论如何，我都要救他。你对他可真是情深意重啊！苏角角狠狠地瞪了他一眼。你想要救他，须得用你的鲜血混合着一颗解毒丸喂给他，同时用他的血混了另一颗解毒丸你吃下，他的毒性会过到你身上一半，你们俩会同时昏迷1年，才能化解开毒性。苏角角已经等不及了，为他化解一半的毒，这算什么？他才不在乎呢。昏迷1年，那就昏迷去吧，什么都没有他的命重要。我还没说完，你如果选择这样救他，你的孩子可能保不住。苏角角低头看了看自己的小腹，深吸口气，装作不在意的道：无所谓，大人活着，今后还能怀。宝贝，妈咪对不起你，为了你爸比，原谅我吧。还有一点，你们俩将彼此相忘，所有过往情谊和记忆全部都烟消云散，不留一丝一毫。袁青林，你够狠！哼，就算这样，你还要救他吗？救！我只要他活着，就算他将我遗忘又如何？他能活着，我就别无所求了。我会带你去京都。好，如果2个人忘记了前尘往事，去京都就去吧。况且解药在袁青林的手上，他现在也没有反对的资格。苏角角目光深情又眷恋地停在宋池的脸上。宋君兰，我给你一次命，你以后一定要好好的活着，做个潇洒的江南王，忘了我，兴许对你是件好事。江1、江2全部都惊得几乎不能呼吸。永别。苏角角昏死了过去。强留下苏角角，只会害死他们俩。他们俩永不相见才是最安全的选择。这是护体化毒的药方，宋池昏迷的这1年间，此药每天都需要服用。清楚，木已成舟，他们的王妃用自己换来了王爷的命。感动、震撼，同时伤心。袁青林抱着苏角角登上凤凰，缓缓地飞上了天空。角角，忘了他吧，就当他不曾出现过。以后有我陪着你，我会爱你疼你一辈子。1年后，苏角角的眼皮抖了抖，缓缓地睁开了眼睛。小姐醒了，醒了，快过来呀！小姐醒了。啊，你们这是做什么呀？我不过就是睡了个觉嘛，你们至于这样吗？
你这一觉足足睡了1年啊！什么？1年？不可能吧？谁能睡觉睡1年啊？苏东阳还要说什么，陈氏将他扯到一边，暗中瞪了他一眼。你突然病了，一睡不起，多亏有个神医说能治好你这怪病，你这一睡就睡了1年。小姐，这是药膳，你刚醒，身子还虚，多吃点补补。这个小哥哥谁啊？他是我的夫君，叫江回。啊，可乐，你都成亲了？江回还是个上门女婿。哎呀，我昏睡这1年，金缕阁怎么样了呀？所有人一起干咳起来，最终苏全是硬着头皮的解释：我们1年前搬到了京都来。啥？啊，这里是京都。你们一起逗我玩呢嘛？我那金缕阁开的那么大，好不容易搞得那么红火，说不要就不要了。我临安城的家业就这么抛下不顾了？我们现在拥有娱乐城，京都最挣钱的产业，比原来有钱多了。娱乐城？我去，这谁起的名字啊？我必须要认识认识他。是小姐你想的名字，你昏迷前随口交代了一下，我们就按照你的布局开起来了店。突然隔壁传来小孩子的哭闹声，可乐马不停蹄地跑出去，一会儿就抱着个小奶娃过来了。这小奶娃长得特别的漂亮，一双眼睛尤其的好看。可乐，这是你的孩子呀？你都当娘了，男孩女孩？来，姨姨抱抱。小姐，这是你的孩子。骗人也不能骗这么离谱的吧？我好好的一个未出阁的姑娘，我哪里变出来的孩子啊？真是你的娃，你生的儿子，2个多月大了。你看看他的眼睛，是不是和你长得很像？真的是我生的？真的。那他爹是谁啊？所有人一起摇头。不知道，你昏迷前也没说。小姐，难道你自己没印象吗？我这不是病了，我应该是傻了吧？我把哪个男人睡了？我竟然都能忘了。所有人都暗暗惊慌。算了，管他爹是谁呢，反正这儿子是我的。嘿，这样还挺好的呀，在我不知道的情况下就生了个儿子，越过了分娩的疼痛，赚了呀我。苏娇娇醒了吗？接着池渊玉就冲了进来。真的醒了，太好了。我操，这男人长得也太帅了吧！刚要说什么，就听到苏角角接着来了一句：这要是放到白马会所，那出台费还不得是天价呀！苏娇娇，你真不愧是个奸商，你都把我忘了，怎么还是想着拿我赚钱啊？他叫池渊玉，是咱们娱乐城的合伙人，玉禅教的少教主。哎呦，我的天哪！你竟然是玉禅教的少教主啊！哎，久仰久仰啊！不如我们以后长期合作呀？我出创意点子，你玉禅教出钱。苏娇娇，你果然还是那个你，以前你已经用这个套路骗过我了。睡个觉，竟然人生圆满了，啥也不缺了。剩下的日子呢，他就可以一边赚钱，一边享受生活。不如养几个面首来玩玩。君兰，你想不想要个女人陪你睡啊？滚蛋！本王最厌恶女人，对女人没兴趣。没兴趣？哈哈，没兴趣。那以前和苏娇娇夜夜不眠的人又是哪个？宋君兰啊，如果我说你之前爱上过一个女人……放屁！老子是那么浅薄的人吗？本王根本不需要女人，本王心中只有江山天下，这女人算什么？行，你有种，我等着看你将来打脸的那一天。江南王很快就恢复了正常，短短1天的时间就将手头的政务全部都梳理清楚了。小月月，这是你三叔，终于醒了。无聊。原来宋远贪个风月，现在直接成了看孩子的老妈子了。不就是生了个女娃吗？有什么好稀奇的？女娃好烦呢，她厌恶所有女的。缺了女人不能活了。江回呢？
怎么一直没见着这小子？回王爷，江回跟着媳妇儿私奔了。本王的禁卫，王府的家生子跟人私奔？没开玩笑吧？他给人当上门女婿去了，在京都呢。江将军的儿子，还是个倒插门。哼，这个废物点心，真是丢本王的脸。江九张了张嘴，他很想告诉王爷，其实啊，王爷您以前在王妃跟前也很废物。可是师父说过，不能强行告诉王爷关于过去和王妃之间的事儿，会引起毒性反噬。江南王，你的神兽萌萌呢？借我用用。阁下是哪位？本王的神兽凭什么借给你用啊？当初如果不是你借走了我的神鹿，他也不会瞧上了袁清灵的凤凰，我的神鹿又被勾搭去京都了。关键那只凤凰也是公的，一只公鹿被一只公凤凰给迷得不要不要的。关本王何事啊？池清灭本来就不是一个善于交谈的人，能动手绝对不瞎逼逼。上一秒还像个冰山美男，下一秒直接化身为灭世大魔王。宋池素来在功夫上非常的自负，提气挥掌回击。3招之后，宋池从观景台狼狈的坠地，满脸的怀疑人生。这男人的武功这么强大？来人，拿下这个疯子！池教主息怒，我们王爷忘了您是谁了。我用萌萌去京都，可以。池教主是朋友，他武功咱们都扛不住。玉禅教的教主，皇帝手上有凤凰，不如一起去京都，看看能不能用萌萌把凤凰勾引过来。京都是袁清灵的地盘，王爷三思。我和这个袁清灵又没有什么仇怨，以大江为界，各掌半壁江山。去京都了又如何？没有仇怨？师父，怎么办？王爷执意要去京都，他那个脾气，决定的事情谁都拦不住。江前辈，君兰和苏角角相见，性命会有危险？不确定，但是强行告知他和苏角角的过去，肯定会要命。所以大家都不敢提过去。他要去京都，就随他去吧。我觉得这事儿还是顺其自然的好，可以拦着他，反而引起他的怀疑。所有人点头。宋池那个人呢，他本来就是个多疑的人，你越是不自然，他越是会怀疑。你们也要去京都？池教主有资格说这话吗？你要搞清楚，萌萌是本王的神兽。王爷，我给你介绍个姑娘吧，特别的漂亮。大可不必，本王不需要女人。哎呀，绝对是天仙一样的模样，风姿绰约，人见人爱，见一见呗。本王对女人提不起丝毫兴趣，池夫人不必再费心。人家姑娘不仅人长得好看，还特别会赚钱，精明得很，那绝对是管家的一把好手。如此市侩算计的女人，本王瞧不上。哎呀，你见一面嘛，指不定就看上了呢。不需要。人家是大老板，全朝的娱乐城都是他开的。哼，一个商户女配得上本王吗？池清灭冷飕飕地盯着宋池，狠狠地咳嗽几声。宋池和他杀气凌厉的目光对视一下，只能继续忍着他的脾气了。该死的，这个姓池的家伙武力值远远地胜过于自己。当然配得上你啊，人长得太美太美了，这刚生了孩子，身材应该比原来更娇美。什么？生了孩子？宋池感觉受到了前所未有的侮辱。池夫人，你这是瞧不起本王吗？你介绍个商户女给本王也就算了，她还是个二手货，你什么意思？我是好心才给你介绍的，喜欢她的人多了去了。有句话还没说，那皇上还追他呢。胡闹！朝谁胡闹？行了，君兰既然对女人没兴趣，你们就不要勉强她了。不见面，有你后悔的。宋池站起来，一抖衣袍。本王就算这辈子不成婚，
也不会去见一个有了娃的小妇人。次日，石青灭跟着夫人来到了娱乐城。哎呀，角角呀，你这生了儿子之后，怎么身材更迷人了？胸是胸，定是定的。我要是个男人呀，我一准要把你娶回家。徐夫人，这是你们的女儿吗？好漂亮啊！天哪，他们俩简直太般配了。角角，以后我女儿嫁给你儿子吧。你见过比我们家俏俏再好看的女娃吗？再说了，以后玉蝉教的财产全部给俏俏当陪嫁。苏角角瞬间眼睛放光。这个可以考虑一下。池渊玉一进来就听到这些话。娘，你干嘛非要和角角当亲家？害得他生生比苏角角低了一个辈分。还有，玉蝉教财产都给妹妹，那我呢？你挣钱，妹妹花。我好心给你们牵个线搭个桥，想不到江南王那么傲慢。苏角角对江南王根本就没有什么概念。哎呀，香香姐就不用费心了，像这种自大又狂妄的男人，我根本就不想搭理他。反正我现在有后代了，对于成婚呢也没多大兴趣，养几个强壮俊秀的面首，又乖又享受，岂不是更美吗？我也想这样。咱们去找神鹿。心里想，以后还是离苏角角远一点吧，那丫头离经叛道的。池渊玉啊，你妹妹嫁给我儿子，我觉着还挺合适的呢。我不同意。你为什么不同意啊？池渊玉幽怨地瞄了一眼苏角角。反正不同意。小姐，来贵客了。角角，小林大夫，你醒了，我第一时间就知道了，想让你调整一下，就没有立刻过来看你。小林大夫，不，你现在是皇上了，真是没想到，我身边的朋友竟然摇身一变就成了皇上了。角角，我在你心里仅仅是朋友吗？你忘了，我们是谈婚论嫁的夫妻。王爷，凤凰飞出皇宫了。飞去哪儿了？去了白雪水榭。走。宋池立刻带着江一江二赶去了白雪水榭。宋池来此的目的是为了一睹凤凰的风采，就看到旁边桌子上的小娘子扭过了脸来，啪的一声，那宋池手里的茶杯就脱手落在地上了。苏角角被这声音吸引，看了他一眼，然后平淡地挪开了视线。我操，刚才那个女的长得太漂亮了吧！我操，美的是惊心动魄的呀！活到这么大，他第一次见到如此绝艳的姿容。宋菊兰，稳住，你是来看凤凰的，看什么女人呢？可是不行啊，心里头痒痒的难耐。于是江南王端着自己的茶，风度翩翩。姑娘是一个人吗？苏角角烦躁地抬眼看了看宋池，长得倒是英俊绝伦，身姿挺拔，不过那又怎么样呢？他一个人图个清静才来这儿的，偏偏这个臭男人前来搭讪。不是，我相公一会儿就来。相公？这女人有相公了？有夫之妇，他才不会多看一眼呢。那夫人不介意我暂时坐一会儿吧？嘿，这脸皮咋这么厚啊？我如果说我介意，你会起来吗？不会。苏角角翻了个白眼儿，那他问他这句客套话，看来还真就只是客套话而已。宋池鹰隼一般的长眸直勾勾地盯着苏角角的脸，近了看，她是越看越美呀，皮肤那么白那么细腻，连个瑕疵都没有。咕咚一声，宋池暗暗地咽了口水，喉结动了动，一股陌生的火气从小腹一点点地燃起。夫人这是在看账本，你是经商的？切，和你没关系。经商好呀，看来夫人很聪明，有不懂的地方在下可以帮你。就算有，那也无需劳烦外人，我相公会帮我的。他相公怎么能让他没相公呢？我后宫没有一个女人，我的后位一直为你空置。哎呀，别难为我了，行吗？
你知道我不愿意困在那个高墙大院里的，我连富贵人家我都不想嫁过去，可别提那寂寞深宫了。可以前你都要嫁给我了。以前你就是个普通的小大夫呀，又没有什么背景，没有家世，我嫁给你也不影响我的自由和事业嘛。那样的你确实很适合和我成婚。我可以再变成你的小林大夫，这地位这皇权我其实并不稀罕，我想要的不过是和你长相厮守。好了，不要说赌气话了好吗？我就是想和你在一起。我这才刚醒过来，周围的一切都还没有适应呢，你别着急啊。不急，角角让我等多久我就等多久。我听说了，这1年来你这皇帝当得挺不错的，挺合格的。角角希望我做个好皇帝吗？那当然了，必须是好皇帝嘛。我听角角的，一定做个好皇帝。自从苏角角1年前来了京都，主子的性格豁然大变，恍若又变回了以前的小林大夫。隔几天他就要去看望一下苏角角，亲自调配了营养药，保护他腹中的孩子。角角，为了孩子，你也要做我的皇后，总要给我们的儿子一个身份吧。我是失忆了，但是我不傻，这小子和你长得一点也不像，根本就不会是你的儿子。可我会把他当作亲儿子一样，立他为太子，亲身教导他学业，将来把地位传给他。回头再说吧，你让我好好的考虑考虑。在下姓宋，未曾婚配，位高权重，富可敌国。只见苏角角直接起身了，满脸对他的不屑。傻叉，没有见过如此自以为是的男的，哪能任由这个女人就这么走了呀？手指轻轻一动，一颗水珠直直的飞了出去。苏角角突然就觉得自己的小腿上一麻，脚下一个趔趄，腿一软就瘫坐在了地上。宋池慢慢的踱步过来，蹲下身子。夫人，这是怎么了？需要帮忙吗？切，不用，根本就使不上劲儿。夫人，我扶你。不用。宋池看着女人这懊恼的小表情，越看越喜欢。这地上凉，女子坐着容易生病，来，我帮夫人。不用你帮。靠近的女人一手搂着她的腰，一手拖着她的小腿弯，轻轻地将苏角角给抱了起来，电得宋池浑身麻酥酥的，热血沸腾。邓兔子，你放下来！夫人性子真泼辣，在下是好心帮你，你不说谢我，怎么还打人？公子，快放我下来吧，我是有夫之妇，要是被人看到了这般情形，我的名声可就毁了，那我就只有死路一条了。宋池将苏角角放回了凳子上。夫人刚才打了我，伤了我心脉，夫人要对我负责。苏角角一头的黑线，这个不要脸的，他负他鬼的责啊！公子莫要开玩笑了，我一个弱女子能有几分力气啊？哪里就能伤得了你了？一开一合的红唇，心里疯狂的想要尝尝这唇的滋味，蹲下身子，蹲在他的腿边。你做什么？给夫人揉揉腿。不用了。哎呀！苏角角被酸的禁不住发出了一声低吟，宋池的呼吸瞬间就加重了。他的声音可真娇啊，让人想要狠狠地欺负他。惊愕地发现自己突然之间就变得特别的野兽，特别的陌生，就很癫狂啊。而暗处的江二几乎是疯掉了，王爷竟然和王妃见面了，王爷竟然对王妃耍流氓了，王爷竟然还能够这么的不要脸，这么下流，真怕王爷再次遇到王妃会危及生命啊！行了，已经好了，不用再揉了。夫人的相公是做什么的？经商。夫人想不想做王妃？嘿，这个色狼竟然还是个有地位的，简直就是老天没开眼呢。不想。宋池站起来，身姿挺拔，气质高贵。我是江南王宋池，我对夫人一见倾心，我不介意夫人嫁过人。行了，别说了，你不介意，我介意。我不想做什么王妃啊，我和我相公两情相悦的，是真心相爱，谁都不能分开我们俩。宋池的心犹如被狠狠地攥紧，胸口闷的几乎是不能呼吸。哦，那本王
倒是对你那位相公有些好奇了。逼着他们和离，还是直接弄死那个倒霉小子？苏角角，你怎么好意思来到这里躲清闲？你知不知道娱乐城多少破事儿？就那么猛不丁的对上了江南王杀气凛冽的目光。我擦，江南王魏毛在这儿啊！他们俩怎么又相见了？这位应该是……这位是……求助般的看了看苏角角。我应该是什么？哎呀，这江南王的气场真的是好恐怖呀！相公，你来啦！魏毛觉得脖子凉飕飕的呀，有点要送命的感觉呢。我来了。相公，你是叫我去店里忙的吗？对。相公，那咱们走吧。走吧。这女人的相公竟然长得那么俊美，难怪这女人对她相公心心念念的，都不舍得抛弃。看来是贪恋她的容貌。一个小白领，哼！刚才那个女子叫苏角角，去查她的底细。王爷，不过见一面的女人，您至于这么上心吗？您不是说过，您才不需要女人，对女人没兴趣吗？宋池冷飕飕的瞪着江二，吓得江二缩了缩脖子。本王的事情需要你们指挥。凤凰，王爷快看，您想要看到的凤凰在那里。宋池现在心里哪里还有什么狗屎凤凰呀，满脑子都是苏角角的身影。江一，速去查。是。这下子可怎么办啊？王爷怎么一遇见王妃，整个人就都不对了？师父说不能让他们见面，会有生命危险。可你看现在，王爷就跟原来一样，一见王妃就魔怔了。哎呦，愁死个人了！去跟我爹娘商量。王妃莫不是王爷的命中克星？咋地一碰见她，王爷就跟发了情的狂狮一样？注意言辞。另一边，池渊玉是一路哭着和苏角角回到娱乐城的。我死定了，苏角角，你害死我了！你为什么要说我是你相公呀？刚才那个臭男人想纠缠我吗？我不这样说，他是不会善罢甘休的。你以为你这样说了，他就会善罢甘休了？江南王那个人什么性子，你不了解啊？我为什么会了解？我以前又不认识他。你，哎呀，他，我不管，你必须为此负责，要么保我安全，要么就坐实了，干脆嫁给我得了，省得我打不着狐狸，反惹了一身骚。行啊，反正你长得这么帅，我也不吃亏嘛。我嫁给你，你敢娶吗？池渊玉脸腮一红，更为伤心的嚎了起来。我不敢，为什么就偏偏不敢啊？哎呦，烦死了！无论是宋池还是袁清林，哪个都不是好惹的嘛，还是一惹就要丢命的那一种。江一、江二将今天的事情一五一十的说给了江无望夫妻俩。别叹气了，就说该怎么办。夫人，你说呢？就按照苏角角的说法，将错就错，告诉王爷，苏角角已经和池渊玉成婚了，让王爷尽快死心。冤孽哟！冤孽哦！宋池在屋里踱着步子，心里有些焦躁。终于等来了江一。如何？那女子叫苏角角，是娱乐城的老板娘，所嫁之人叫池渊玉，娱乐城是人家的夫妻店。池渊玉，弄死他。弄不死。池渊玉是玉禅教的少教主，也就是池清灭的儿子。他唯一一个打不过的那个怪胎，竟然是情敌的亲爹，这是的。如此看来，不能硬来，只能智取了。我的王爷啊，人家都成婚了，您就别再惦记了呗。您又不需要女人。聒噪！如果我把那女人强睡了，他相公是不是就嫌弃她了，会休了她？江一嘴角抽了抽，暗暗的掉了一层冷汗。不一会儿，江一、江二再次和江无望夫妻俩碰头了。怎么办？
宋君兰那家伙呀，有一股子的狠劲儿，一旦对什么人呐入了心魔，任谁都拦不住。你们说，会不会是王爷憋坏了？王爷毕竟昏迷了1年，那方面空了1年，会不会是缺女人滋润了，所以才会一碰见个女的就不行了？哎，有可能啊。对苏角角上心就是个巧合，男人火气旺的时候，遇到个女的都容易动心思。你们的意思是给君兰安排个女人泄泄火气？一个不行，得2个，我觉着得3个。那就4个吧。嘿，王爷，这是师傅他老人家让给您送来的陪侍。师傅他怎么也没点正事了？师傅他老人家说了，这4个丫头您尽情享用，如果不够还能继续添加。哦，你们这是长能耐了，连本王的私事都敢插手？不是，传本王命令，这4个女人通通赏赐给师傅，让他老人家慢慢享用。宋池冷嗤一声，嫌弃地绕过了那几个女的，走了出去。一个个丑得要死，看见就想吐。江二领着4个女孩站在江无望的跟前。你看，你还敢看？冤枉啊，夫人，我没看。粮食存多了，不知道该献给谁了是吧？给老娘进去，表现差了我弄死你。接着就传来了师傅的惊叫声。行了，都散了吧，不想活的就留下。京都娱乐城的位置非常好，占据了寸土寸金的商业街的正中间。宋池面容俊美，气质高贵，往娱乐城的门口这么一站，立刻就引来了迎宾的注意。这位爷第一次来咱们娱乐城吗？里面请。叫你们老板娘过来。宋池大大咧咧的往那座位上一坐，同时拍了一张银票在那桌子上。服务生一看是1000两的银票，也不敢怠慢，连忙跑去了楼上的办公室。在楼道里正好碰见了池渊玉。池老板，来了个大客户，出手特别阔绰，口口声声要让苏老板过去伺候。我的个乖乖，江南王杀来了！完了，苏角角，你那个冤家寻来了。谁？苏角角正抱着儿子逗乐呢。就是江南王啊，他找来了，指名道姓让你过去啊。怎么会有这种不要脸的人啊？我都已经拒绝过他了，我都跟他说了我成婚了，怎么还黏黏糊糊的？这个江南王莫不是个风月场里的大色鬼吧？人家还真不是，江南王不近女色。你在跟我开玩笑？池青面和夫人进来，第一眼就看到了宋池。王爷，你怎么会来这里？消遣。王爷还记得我给你提过的女子吗？不如你们见见。本王说过了，绝不见生了孩子的小夫人，这种女人根本配不上本王。他话音刚落，就听到旁边冒出来一声惊喜的笑声。真的吗？请王爷言出必行啊！你一定不要搭理生了小孩子的妇人哈。宋池循声看去，看到浅浅坏笑着的苏角角，他那副狡猾小狐狸的模样勾得他心头乱颤。苏角角，王爷，她就是我给你提过的生了小孩的小妇人。宋池一愣，时间仿佛有一瞬间的凝固。池夫人，你说她是生了孩子的？儿子3个多月，可漂亮了。池夫人，你说你要将苏角角介绍给我。楚香香还是有点懵逼，她哪里知道苏角角刚刚扯谎和他儿子是夫妻。是呀，确实想给王爷牵个线搭个桥，给你们俩介绍一下。不过话还没说完呢，宋池抬眸，笑的是老谋深算，目光火辣辣的盯着苏角角。苏角角，你敢对本王撒谎？你不是池渊玉的妻子，否则池夫人又怎会将你介绍给我？所有人都懵了懵，包括苏角角。王爷，您这个关注点是不是有点跑偏了呀？我撒谎不撒谎呢，这就是个小事儿，重要的是我生过孩子呀。撒谎这点更重要。
你没有成婚，没有丈夫。我有儿子，是你刚才说的你最厌恶生过娃的小妇人呐。本王何时说过这等话呀？我对生过孩子的女人从来不会歧视。你还什么王爷呢？你自己说过的话你都不承认。就刚刚你分明说过生过孩子的小妇人绝对配不上你的。那种混账话本王绝技不会说的。生过孩子怎么了？不更好吗？本王直接多了个孩子，这种好事本王欢喜还来不及。我又不是聋子，你刚才说的话我分明都听到了，你就是那么说了。不能冤枉人呐，我的娇娇，本王真没说呢。怪不得当初能给他当师傅，这无耻下流的做派真是让人触目惊心呢。他还有的学呢，这第六感告诉他，这个男人太过于危险了，也懒得和他掰扯了，二话不说转身就走，一胳膊就撑过去，苏角角整个软乎乎的身子都扑在了他的胳膊上。哎，我们话还没说完呢，角角怎么能就这么走了？你放开我，你这个混蛋，你放开啊你！角角啊，咒骂王爷是要担罪责的，不若罚你给我做王妃。苏角角觉得抱住自己的这具身体就像是烙铁一般的滚烫，一面厌恶一面害怕，眼泪禁不住的流了下来。宋池低头看到了他的泪珠，瞬间就慌了，好像有针在刺着他的心，赶紧松开了女人。哎，怎么哭了？哎，我错了，是弄疼你了吗？愣着干什么？快去帮帮角角呀！坏别人好事是要遭天谴的。江南王是吧？我明确的告诉你啊，我讨厌你，我不喜欢你，你以后不要再来骚扰我了。说完快速的离开了。宋池拧着眉头，脸色不愉，垂眸默然思忖。楚香香看到他这副模样，回想到之前他们俩那么恩爱甜蜜，禁不住有点不忍心。王爷别伤心，角角刚才的话也就是气头上说的，过几天应该就消气了。本王没伤心，本王在思考用哪种方式快速占有他。再见，是他单纯了。江一江二完全无语到疯掉。哎呀，王爷昨天还是清冷禁欲，今天就成洪水猛兽了，这转变的太可怕了。王爷一遇到苏角角他就疯魔，一头栽进去，泥足深陷。一次是巧合，两次那就是命中注定啊。苏角角也是非常的烦躁，靠着工作转移注意力。我跟那个什么狗屎王爷说的话很绝啊，他但凡有点自尊，要点脸，以后也不该来我的跟前再晃悠了吧。池元玉拖着腮帮，无奈的长叹着气。你叹什么气啊？哎，怕只怕某些人偏偏不要脸，不要自尊呢。你别吓唬啊！那好歹他是个王爷，还是雄霸整个江南的掌权者，3元及第的状元郎，平复叛军的大英雄呢。想到原来江南王的做派，感慨万千地说：哎，再英雄的人也有死穴，就怕只在一个人身上犯浑，只栽在一个人身上，只为一个人癫狂。生孩子了，3个月大，那不就是王爷的种？好，有本事，君兰有后了。哎呀，当初不是说孩子保不住了吗？哎呀，没想到还能有这么大个惊喜呀！确实是惊喜，既是君兰的血脉，是不是该把孩子要过来？肯定不行啊！君兰一旦知道过去的事儿，不是容易残毒反噬吗？那小家伙也不知道长得像不像君兰。目前王爷不知道那孩子是他的，依照王爷的秉性，接下来会做什么？所有人很抽了口气，依着宋君兰那阴狠决然的行事风格，他肯定会让那个孩子悄悄地消失。宋池站在婴儿床旁，和别人生的小崽子倒是很漂亮呀，脑子里瞬间就联想到有个男人和苏角角颠鸾倒凤，抵死纠缠，心底的暴力一下子就疯狂的暴涨。那个男人到底是谁？我定要将他挫骨扬灰。
转眸再去看到那睡着了的小婴儿，瞬间就觉得厌恶至极。他如何能够忍受苏角角和别人生的血脉存活在这个世上？他要苏角角，他要完完全全的占有他。从今往后，他的身上只能留下他的气息，打下他的烙印。宋池的手一点点的伸到床上，这时候门打开了。王爷。江回。王爷，您怎么来京都了？江回开心的两眼放光，恨不得围着主子疯狂的摇尾巴。你不是跟着女人私奔了吗？啊？什么私奔啊？是正经八百的成婚，我和可乐成婚了。还想说些什么，江回突然意识到王爷现在已经是忘记了过去，也就不会认识可乐。可乐是我苏角角的义妹。你是说你娶了苏角角的义妹？是啊。你什么时候认识她的义妹啊？1年前。告诉我，这小子的亲爹是谁？本王要弄死他。脑子一片空白，看了看王爷，又看了看小婴儿，觉得冷汗又冒出来了一层。不知道。怎么娶了媳妇儿就敢不听本王的命令了？江回慌忙地跪了下来。属下不敢。说，这小子的爹是哪个？属下真的不知道啊。哼，好，不说是吧？没关系，我现在就弄死这个小崽子。江回吓得猛然扑了过去，狠狠地抱住了宋池的胳膊。王爷，不可以啊！江回，你但凡还听命于本王，就替本王保守这个秘密。江回欲哭无泪。什么秘密啊？装作不知道是谁弄死了这个野崽子。刚站起来的江回再次跪了下去，抱着江南王的大腿，几乎是痛哭流涕呀。王爷，你给属下留条命吧，小主子万万伤不得呀。你还叫他小主子？他算哪门子的小主子？他亲爹给了你什么好处？你如此维护他的血脉？宋池此刻对于苏角角之前的那个野男人，那是恨得咬牙切齿，心里头很粗很粗的。江回支支吾吾的，有苦说不出。王爷，你积点口德吧。你要杀的野男人就是你自己，你口口声声的野崽子就是你的娃。床上的小婴儿被吵醒了，哇哇的哭了起来，哭声啊非常的清脆，肺活量很大。你这个讨人嫌的野崽子，喂养的还挺好啊。苏角角正好回家了，听到孩子的哭声，赶紧走了过来。啊，我哭了吗？是不是饿了呀？宋池的心里头一声卧槽，瞬间就慌了。苏角角走进婴儿房的时候，就看到宋池正怀抱着小婴儿，满脸温柔的哄着孩子。哎，小乖乖，不哭不哭了，你娘亲回来了。江南王，你为什么在我家？为什么抱着我儿子？你的儿子那就是本王的儿子，这孩子长得多漂亮，多招人疼啊！本王和他有缘，一见面就特别喜欢他。王爷也真是够了，这口是心非、口蜜腹剑的样子，天下无敌呀！好儿子，以后给本王当世子，好不好啊？回答他虚伪的笑容的是窝窝来了一泡刚出炉的热尿。宋池的笑容几乎是碎裂了，但是还要继续扮演着慈父。哟，小家伙儿多可爱呀！果然那个混账野男人的种就不是个好玩意儿。狼狗宋池此刻正在苏府外面悄无声息地巡视，果然白天不存在的暗卫在晚上就已经守护在了苏府。皇家暗卫是吗？看来当今圣上果然对苏角角有心思呀。皇上为什么不直接封苏角角一个皇后，给儿子一个名分呢？却让他们娘俩流落在民间。江一、江二，去将苏府这6个暗卫解决了。王爷，怎么解决法？直接干掉吗？这里可是京都啊，这样做无异于打草惊蛇。迷晕或者打晕，让他们以为自己渎职睡着了。等到6个暗卫全部都昏睡了过去，宋池噌的一下轻盈地落入了苏府的院子里。一个，王爷现在太不正常了，干的都是不上台面的事儿，像个采花贼。少管闲事。偏房里，
可乐正压着江回欺负的来劲儿时，江回突然一个翻身，凝神向外听。别停啊！嘘，有人进院了，武功很高强，我得去看看。晚上不是有皇家安慰之岗吗？江回披上衣服，悄悄地来到了窗户边，就看到月色下一道颀长挺拔的身影，无声地进入了苏角角的房间。身为王爷多年的跟班啊，王爷的身材他是一眼就认出来了。谁？看错了，没谁。不对吧？你武功那么好，能听错？我去看看。江回知道王爷是来偷香的，只要不是伤害小主子，他当然要偏心自己的主子了。咱接着来。江回将衣服一丢，直接扑了上去，比往常都要热情主动的多了。可乐瞬间就迷失自我了，苏角角迷迷糊糊的刚睡着呢，殊不知屋里多了个男人，正火辣辣的盯着他。他穿的那什么衣裳啊？肩膀上只有2根细细的带子。宋池听到自己馋兮兮的口水声，目光在女孩姣好的身段上慢慢的游走。怎么可以这么美？他的魂儿都被他给勾走了，伸手抚摸到人家的小腿上。苏角角迷迷糊糊的觉得腿上有点痒，宋池再也忍耐不住了，精准的擒住了他肖想了一整天的那张小嘴儿。苏角角一下子就惊醒了，察觉到自己被一个强壮的男人给压住了，正在对他上下其手呢，还恶狠狠地亲着他，吓得是心惊肉跳。别怕别怕，是我。江南王，你这个混账东西，你竟然一闯女子的闺房，做这种偷香窃玉的坏事，你给我起来你！他竭力挣扎，可是他那点子小力气在男人面前那就跟闹着玩似的。本王何曾偷香窃玉了？你这是诬陷本王。我刚才只不过是不小心嘴唇碰了一下你的嘴唇。你给我起来，你滚出去！既然你都骂我偷香窃玉了，我总要坐实了才好。让我告诉你，怎么才叫偷香窃玉。再次狠狠地吻住了他，想说什么都被他吸走了声音。宋池本来只是想亲亲他嘛，谁曾想这种事情那一旦有了个开头，那就要刹不住了。此刻宋池觉得自己是要疯掉了，体内一股陌生又熟悉的容颜冲天般的升腾而起。他明明从未碰过女人的嘛，应该对男女之事很是陌生，可偏偏心里就莫名的清楚后面要接着做什么。老天爷，怎么办呢？总不能就这么被一个疯子给吃光抹净吧？你要是再继续，我就不活了！我跟了本王不好吗？我会全心全意的对你。你给我听好了啊！我绝对不是危言耸听啊！只要你今天晚上你欺负我了，我明天就自尽。苏角角，本王哪里配不上你了？本王可是个畜！就你啊，你骗鬼呢你！我可以发誓，我从前从来没有过女人，连个手都没碰过。不是处是什么？你少来了！就你刚才那个亲吻的熟练程度，你能是个新手？哼，还江南王呢！真不知道传言中你那些威名到底是怎么来的，不仅下流无耻，还满嘴的谎言呢。哼，难道是本王这方面无师自通？看来你刚才很享受。本王的吻技与你孩子的爹相比，哪个强呀？如果我说他强呢？那我就继续亲，直到强过他。哼，这简直就是强盗理论嘛！哦，你强，比他厉害多了，满意啦？结果男人坏笑道：“本王还有更厉害的，要不要试试？”你不要脸！宋池也不争辩，就那么直勾勾的转脸看着他，像是一只饿惨了的狼，正淌着口水盯着猎物，谋划着从哪儿下口吃掉。宋池觉得再这么看下去，他又要忍不住扑上去了。你喜欢我啊？不然呢？本王第一次对一个女人有兴趣。那好，你可以追求我，但是不能够强迫我。一旦你强迫我，我就去死。宋池头疼不已，
这女人动不动就要死要死的，还真是让人无从下手啊。脑子里头划过一个计划，暂时先答应他，稳住他。行呀，听你的，我不强迫你。那你还不走？我还要休息呢。宋池缓缓地点了点头，刚站起来，苏角角那边刚松了口气，男人猛然转身袭过去，狠狠地亲了亲他的嘴唇，那才低声坏笑着翩然离去。这个不要脸的混账东西！哎呀，也就是纳了闷儿了，这世上怎么会有这么软硬不吃的无赖？还是个什么王爷？看着长得挺人模狗样的，称得上是一表人才，怎么纠缠女人如此没下限呢？袁清林跟他相比，那可就文雅老实多了。哎，这简直就是个没脸没皮的土匪霸王嘛！宋池轻盈地跃出苏府，回去的路上都心情很好。回去之后他也不困了，脑子里头已经是过了无数个计谋。江一、江二，你们尽快去调查苏角角最喜欢什么。江二想也没想，直接脱口而出：哎呀，还用说吗？他最爱钱啊。宋池危险地眯起了眼睛。你如何这般了解他？眼眸里泛着危险的光泽，江二吓得四肢发麻，还好江一挡住他。今天白天我们俩就调查过了。江一毕竟是宋池的师兄，是宋池最信任的人，也就相信了这个说法。先将皇帝的注意力转移到别处，趁机再将苏角角骗离京都。此刻王爷对付皇上的架势，可真像当初皇上算计王爷的手段呢。第二天，江南王，我还以为自己看错了，你怎么来京都了？你怎么敢来的？哦，东方少主呀，好巧。我才听说苏角角来京都的娱乐城了，你怎么舍得让他来京都的？东方若真随口一句话，说的宋池脚步一顿，瞬间警醒。你说什么？这句话细细一品，好像是说之前他认识苏角角。少主，看到一个像少夫人的人。什么？走！东方若真听到手下的汇报，来不及和宋池多说什么，风一般的跑了。他大婚那天轮到拜堂的时候，才发现新娘子不见了。当时他就慌了神，发疯了一般的寻找着木槿。他这一找就足足找了1年。江一，本王以前认识苏角角吗？王爷之前怎么会认识苏角角呢？您在临安城，他在京都。我沉睡了1年，会不会忘记了什么？江一的一颗心几乎从嗓子眼里跳出来，竭力冷冷的道：并没有。那方才东方那小子为什么那样说？东方少主一个喜欢男人的怪胎，嘴里能有什么实话？他唯恐天下不乱呢。宋池没有再继续追究，转身向娱乐城走去。哎呦，好险啊，好险啊！一哥，刚才我机不机智？喜欢男人的就是怪胎？江二还没有想好怎么回答，江一已经是丢下他向前面走去，背影显得有几分肃杀。宋池进入娱乐城也不消遣，四下张望着，寻找苏角角的身影。你们苏老板在哪里啊？小的不知道。宋池那么善于察言观色，瞬间就洞察到有猫腻，掏出来一张银票拍给了他。说吧，你们苏老板到底在哪里？哎呦，公子，您别难为我了，我们苏老板今天专门下的命令，不许向外人透露他的行踪。我不是外人。我不敢说，说了会被开除的。哼，你是想开除还是想丧命啊？苏老板应该在3楼办公室。宋池得到了想要的答案，丢下人，径直往楼上去。一进办公室，就听到池渊玉正在碎碎念着什么。你这个小东西一看就不是个好东西，跟你爹一样。就看到苏角角的那个儿子躺在桌子上，跟你爹一样的坏心眼儿，
偏偏抱你的时候尿到我身上。池渊玉正说得来劲儿，突然发现旁边多了个人，还是他正在吐槽的那个。哎呀，死了！我刚才乱讲呢，开玩笑呢，你就当没听到好不啦？没想到江南王难得的对他笑了一下。说得好，说得妙啊！长得是不是随他爹真难看，故意尿人身上一肚子坏水，他爹肯定不是个好东西。还有你看这小短腿，他爹肯定也是个身材很烂的，简直了，就没点优点。你可真够狠呐！狠吗？不过实事求是而已。宋池一想到这个小家伙是苏角角给皇上生的，就一肚子的醋意，越看越不顺眼。所以说呀，生孩子之前一定要看清楚孩子爹是个什么德行，一点不可爱，招人嫌，跟他爹一样的。正说得来劲儿呢，听到外面传来苏角角的声音，池渊玉眼前一花，就看到本来躺着的小宝贝已经被宋池抱在了怀里。苏角角进门时，宋池正笑眯眯的怀抱着窝窝。哎呀，这孩子长得太招人喜欢了，我和他有眼缘呐，一见他就喜欢的不要的。你说这是不是就叫父子缘？池渊玉彻底的凌乱了，看着宋池就仿佛是在看鬼，江南王竟然还有变脸的神功呢。苏角角一看到宋池，立刻沉下脸来，瞬间就回想到昨晚被他各种欺负的情景，既羞臊又气愤。你怎么又来了呀？我不是来打扰你的，我主要是想念孩子了。宋池说的那叫一个自然，听得池渊玉连连咳嗽。你看我和孩子多有缘，我喜欢他，他喜欢我你看我们俩玩得多开心啊。王爷果然不是一般人能当的呀。苏角角懒得听他胡扯，走过去将窝窝接到了自己的怀里。这里是我工作的地方，你以后别来捣乱。本王今天就是来向你道别的。你要走啦？家母身体抱恙，来信催我回去，我和母亲感情深厚，定要回去尽孝。想不到这个霸王还是个孝顺孩子，也不是完全一无是处嘛。既然如此，那王爷尽快动身吧。我实在是舍不得这个孩子呀。就没想到窝窝突然对着他露出一抹得意的笑容，还放了个大响屁。几人全都大眼瞪小眼，最后忍不住哈哈的大笑了起来。宋池离开娱乐城之后，嘿，那个小家伙这么会挑时候放屁，是不是代表让王爷屁滚屁滚呢？所以皇上的种就是坏，留不得。王爷想开了，不再纠缠苏角角了。你以为呢？去徐州啊？为啥去徐州啊？唉，因为徐州也有娱乐城，还开得很大。呵呵，这一顿折腾，君兰不会还是为了女人吧？江一、江二一起点头。东方若真和手下找到可疑的地方，看到院子里站着一道旖旎的身影。东方若真瞬间就激动不已呀，飞奔了过去，一把抱住了他。哎呦，我的好木槿，你让我好长，你为什么要躲要跑啊？将女人翻过身子来，发现是一个陌生人，惊得东方若真猛然向后撤了几步，连忙拍打着双手，嘴里头嫌弃地嚷嚷着：哎呀，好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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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点打水，我要洗手。被莫名其妙抱了的女人一头的黑线。你个蠢货，人都找不对，她这种大马脸能是少夫人吗？太侮辱人了。下午，池渊玉果然是接到了徐州发来的急信，看了一眼，池渊玉就吓得差点摔倒。苏角角出大事了！我刚睡着，你小声点。徐州分店出大事了！苏角角接过去信一看，脸色也凝重起来。有位乡绅去娱乐城听歌的时候，突然口吐白沫，倒地不起。回去治疗之后呢，沉睡不醒。人家家属赖上娱乐城，不仅让他们赔付大笔银子，还要让娱乐城关门。这个昏迷的人不是别人，竟然是徐州知府的父亲。
怎么办啊？肯定是要钱去疏通关系，大事化小。不如你找皇上，让他直接发个话，看那个徐州知府还有胆子闹。我说过了，我不想和皇上牵扯上什么关系，他这个靠山也不是那么好让人靠的嘛。要搭上他的自由，搭上他的婚姻，他就觉得没必要。那你准备怎么处理？我亲自去一趟徐州，去了之后见机行事。行，我陪你一起去。对了，把冯锦带上，他能力出色。冯锦就是那个平时不吭声的管理。带上吧，他话虽然不多，能力是可以的。既然你竭力推荐，那就带上吧。娇娇，你要离开京都。你知道啦。唉，这就是被人时刻监视的感觉呀。去可以，我陪你一起去。你开什么玩笑啊？你是皇上哎，哪能随意出宫啊？我可以让替身在宫里顶替我，我不陪着你去，我不放心。你不是答应我要做一个好皇帝的吗？那你就老老实实的待在宫里啊。我不去随行也可以，你必须答应我一个条件。什么条件啊？当皇后？等你这次回来，必须给我做皇后，我不想继续再等了。就不能别逼我吗？娇娇，我现在是个帝王，难道我想要自己喜欢的女子做我的皇后，过分吗？常言道，普天之下莫非王土，我蛮可以直接给你下一道旨意，却迟迟没有，是为了不让你失望。同样，也请娇娇不要一直让我失望。再商量商量吧。没得商量。那好吧。这当了皇上果然就不一样了。哪里不一样了？我觉着人家皇上对你真心不错。哼，手段更隐晦，更加刁钻了。他把窝窝留在了京都，那就相当于留下了人质了。正在京都没头苍蝇一般乱找的东方若真听到属下汇报。慢着，冯景，这人是谁啊？原先怎么没听说过？心头就莫名其妙的划过一抹奇异的感觉。这个人出现在娱乐城，为什么没有严查？一掌劲风推出去，打得属下就地翻了个筋斗。少主，那个冯锦是个男的。什么？是不是故意隐藏了性别了？人家不仅有媳妇儿，还有孩子了，一家三口过得好好的。冯锦绝对是个爷们儿。木槿啊木槿，你到底在哪里？你出来好不好啊？我保证以后对你好，再也不欺负你了。那少主，咱们是接着在京都找，还是回临安城啊？跟着苏角角，咱们也去徐州瞧瞧。苏角角刚离开半天，苏府就迎来了一位贵客。伯父伯母，我和角角说妥了，等他这次从徐州忙完回来，我就封他为皇后。哎呦，我的老天爷，当皇后啊！我们家角角带着个孩子能当皇后？带着孩子怎么了？角角拼了性命才为朕生下来太子，我对他疼爱感恩都不够，又怎么能让他受委屈呢？太子？可是我并不是。我说他是朕的孩子，说他是太子，他就是，必须是。今天朕来此，就是为了接窝窝进宫。什么？皇家血脉如何能久居宫外？朕将太子带在身边亲自教养，一定能将他培养成一个合格的储君。可是这要等角角回来再说吧。晚春，将太子抱好了。这就是没有讨价还价的余地的意思了。哎呦，我的心肝宝贝肉啊，外公还没抱够呢。这是必须得嫁到宫里了。窝窝还是和一般的小奶娃有点不一样的，就哭了一小会儿，发现怎么哭都没有换来想要的人，也就不再哭了。你呀，性子倒是真随了你娘亲，随遇而安，适应性很强。窝窝大大的眼睛还含着泪水，突然咧嘴对着袁清林笑了一下，无邪的笑容能打动人心。皇上，您真要让这孩子当太子？如果将来您和皇后娘娘有了孩子，那可怎么办呀？到时候再说，目前朕必须向角角表这个态，会对这个孩子好。
皇上肯定不会容许江南王的血脉活在眼皮子底下吧？等到皇上得到了苏角角，和他孕育了自己的孩子，这个娃还能活多久呢？宋池接到了江回的消息，2个内容：一，袁清林要封苏角角为后；二，他将孩子带去了宫里。宋池当然只对第一个消息关注了。封后，那也要有皇后才行呀。他已经计划好，从徐州将苏角角带走。至于窝窝那个小奶娃嘛，袁清林带走就带走了呗，反正人家自己的孩子带走对他来说更省事儿啊。他只要苏角角。江一江二彼此对视了一眼，集体满心的忧虑。王爷的血脉落入敌手，越想越焦虑啊。放心吧，包给我了，我肯定不能让君兰的血脉落在外面。可万万没有想到，舒云川晚上和徐州知府喝酒的时候，完全忘记了自己的任务。我告诉你，我在家里那才叫有地位。我每个月挣的钱我都交给夫人打理，她不要也得要，我累死她。还有做饭洗衣服我都抢着干，就不给她机会做，我气死她。还有我们俩一吵架，我都用我的脸狠狠呼她的手，疼死她。舒先生，我甘拜下风了，你狠。宋君兰，你看什么看啊？我这么有地位，还都是跟你学的，你原来比我还过分。跟我学的？什么意思？就那什么？说。就那个谁？舒云川愣是急出来一头汗，又不敢承认苏角角和他的事儿。就是你的救命恩人戚月瑶，你和他有段时间感情深厚，就像是夫妻一般，你特别的宠他，我就是那时候跟你学的。宋池似乎是相信了，哦了一声，没有继续追问。舒云川大大的松了口气。宋池其实并没有相信舒云川刚才的什么说法，什么戚月瑶，他怎么会喜欢那种女人呢？编也不知道编得可信点儿。结合之前东方若真说的话，他猜着自己以前可能和苏角角是认识的。可他想不明白，如果以前他和苏角角真的有过什么，为什么他不记得，苏角角也不记得？总不能2个人一起失忆了吧？哪里会有如此玄幻的事情呢？江二，王爷，用你的忠诚起誓，问你的问题必须如实回答。江二的笑容瞬间僵住。王爷，您就当我没有忠诚这个东西吧。宋池觉得那可以确定一点，自己身边这些人肯定是瞒着他什么事儿。算了，等下他最重要的事情是趁机将苏角角拐去临安城，其他事儿等以后再说。苏角角刚刚来到徐州娱乐城，还没坐稳当，东方若真就找了来。哎呀，这也真是太巧了，我们竟然能在徐州相见啊！发现他两眼茫然地看着他，就像是在看着陌生人。干嘛这样看着我？我没以前英俊了？哼，以前？你以前也没我英俊啊，对不对，角角？怎么？我以前认识这位穿得很潮的公子吗？完蛋，忘了这一场。苏角角，你又演什么戏啊？不要以为还能骗过我。以前他在他这里挨坑过好几次呢。他是曹帮少帮主，以前认识。什么叫认识？我们是朋友。滚吧，什么朋友，算不上。你当初要跟我们娱乐城打对垒，那是朋友能干的。我那是为了帮助你们更加进步，我不是输给你们一堆钱吗？那东方少主，你今天来是有什么事情吗？没事就去店里消费消费最好。哎，你们有没有木槿的消息啊？木槿是谁啊？嗨，你故意的吧？东方若真还想说什么，池渊玉上前来，扯住他的袖子向外走。来，我告诉你木槿的消息。一听这话，东方若真连忙跟着颠颠地出去了。木槿在哪儿啊？苏角角失忆了，他和王爷同时忘记了对方。我不想听这些，木槿在哪里啊？因为他们俩身体里有前毒，强行让他们俩知道过去会引起毒发身亡。我问你木槿在哪里？我不知道啊。臭小子，你耍我是不是啊？
你如果在苏角角和王爷跟前说漏了嘴，我保证你这辈子都见不到木槿。天不怕地不怕的混不吝东方少主，竟然被这句话给狠狠地震慑到了。池经理，人员能力我都考核过了。冯瑾走过来汇报着，当他看到东方若真时，愣了一下。池经理，你有事？那我回头再汇报。慢着！一双桃花眼仔仔细细地打量着冯瑾。你就是冯瑾？是。你是男的？不等冯瑾回答，他突然一只手向冯瑾的胸口抓去，冯瑾吓得呆住了。你又犯了老毛病了，想要男的开荤，去娱乐城里花钱选，别动我的管理。我先走了。男人个头也太矮了吧，按照比例来分析，那他那里肯定很袖珍，就这样还能有女人愿意嫁给他？图他啥呀？图他矮？图他小？图他不行？我们主子说了，只能一位主事的进去谈。什么？一个？要不我进去吧，你一个人进去我不放心。这位小哥，我们主事的一直都是有2个人，一个人不能够代表娱乐城，麻烦你进去通传一声，看能不能我们2人都进去。如果不行的话，那就改天再约时间吧。那我进去问问吧。不一会儿，小厮出来了，做了个请的姿势。那就请2位主事的进屋详谈吧。一旦听到任何的异常动静，你们就立刻杀进去。属下遵命。苏角角从踏进这座宅子，第6感就觉得怪怪的。苏角角和池元玉走进屋子里，没想到屋子里竟然还别有洞天呢。这屋子这么深，很适合杀人灭口啊！苏角角，我有点害怕。遇到什么异常，你就可劲儿的大叫。大人，这2位便是娱乐城的主事的。哎，来，请坐啊。他和池元玉坐在刘宇对面，刘宇分别给2人倒了杯茶。苏角角多了个心眼儿，并没有喝。池元玉个大冤种，想都没想，直接喝了下去。刘大人，之前娱乐城和令尊之间的不愉快，我向您真诚的道歉。哦，那件事啊，家父已经无碍了。池元玉满脸的惊喜，赶紧发言，可他张了张嘴，什么声音都没能发得出来。难道我耳朵聋了？这真是个好消息，令尊有福气相佑。哪里，他本来就没病，装的。这么聊天，他都不知道该怎么往下聊了。哎呀，我这人比较直，说话不会拐弯。其实吧，就是故意骗你来这里，有人想要见你。后面的屏风处，一道身影闪了出来。我操，是那个超级无赖大疯子！混球了，看来这一切都是江南王设计的陷阱。苏角角反应敏捷，迅速地拿起茶杯，准备狠狠地砸出去，制造一点动静，引来大内高手。可是他的手竟然连茶杯都拿不起来了。哎呦，我的小心肝，茶杯还用你拿吗？是渴了吗？宋池快速地闪到苏角角身边，很自然地将女人软软的小身子搂在了他的怀里。江南王骚起来还真是无敌且不要脸。宋池低头间，薄唇距离苏角角的唇已经很近。我的好角角，要喝水吗？我喂你如何？你怎么敢？这世上就没有我宋君兰不敢做的事，对你，本王势在必得。旁边的池元玉急得出了一身的冷汗，想喊发不出声音来，想动手脚软成了泥。我是皇上的人，皇上马上就要封我为皇后，你不能动我，你放了我，我就当什么事情都没有发生过。皇上又如何？本王想要的女人，神挡杀神，佛挡杀佛。记住了，以后你只能是我的女人。说着挑起他的下巴，低头狠狠地吻住了他的唇。苏角角想骂人的话都被他吞进了口中，他吻得狂烈又跋扈，他根本就是逃无可逃，全部都充斥着他的气息。旁边还有4只眼睛呢，集体看的是目瞪口呆呀。
江南王真的巨不要脸。操，宋池都失忆了，竟然还这么会！我的王爷啊，你这亲的还怪来劲的，时间紧张，快点走吧。以后你就会知道，我比你那个狗屁皇上厉害多了。你个臣子生生抢走了君王的皇后，有你这么荒唐的吗？不就是个帝王，推翻了皇权，他就是个阶下囚。你不是不想生灵涂炭，战火纷飞吗？他要是跟我抢女人，我也不介意和他兵戎相见，夺他江山。我怎么觉着有点似曾相识啊？这船抱着他入舱，就觉着好像有点熟悉。不熟悉，你别乱想了。那什么，你接下来准备怎么对待他？还用说吗？当然是尽情享用。我还没有过女人，总不能显得我太菜。咦，有本这方面的书就好了。这话刚出口，宋池的脑子嗡的一声响，似乎一阵恍惚，心口窝仿佛被一根针狠狠地穿透，疼得他一口气没上来，大口地喘着气。君兰察觉似乎是有前毒在跃跃欲试。他怎么了？这是前毒在作祟。几个人全都满脸担忧，怎么办？宋池这只是稍微回忆起过去的一丝丝片段，他就要毒发，万一彻底想起了过去。我没事了，就突然心口疼了一下，现在一点也不疼了。你们不用这副表情，真好了。你做什么去啊？这不废话吗？我好容易抢来的女人，当然要趁早霸占了。怎么办？要拦吗？能拦得住吗？天要下雨，娘要嫁人，宋君兰要睡苏角角，事情发展无力回天呐。苏角角悠悠醒转过来，醒了。就见宋池安坐在桌子前，大马金刀的架势，正虎视眈眈的那么盯着他，就野兽盯着猎物的眼神，唬得苏角角内心慌乱不已。这是什么地方？船上。你要带我去哪里啊？哼哼，你猜。喝水吗？不喝。肯定口渴了，不喝水怎么行呀？哎，我喂你，来，喝点吧。苏角角唯恐他执意不喝，他会用嘴喂他，赶紧就着他的手喝下去多半杯茶。好喝吗？我尝尝。俯身过去捕捉住他的唇，一手趁机扣住他的后脑勺，一手箍住了他的腰，饶是苏角角再怎么抗拒也没得逃，就那么又被他里里外外的亲了个够。这样就受不住了，这一晚上还长着呢，那可怎么办呀？虽说他对于男女那点子的事儿不像古代人看的那么重要，他毕竟生过孩子了，眼前这个男人又长得很英俊，说起来他也不亏。可就是他被他算计，被他强迫，他的心里就很不甘心。王爷，你说过的不会强迫我，会慢慢追求我的。哦，有吗？本王怎么不记得说过这种话呀？就算本王说过，后面慢慢实现就是了，不过就是先后顺序的问题。我们可以先行鱼水之欢，再慢慢追求你。你如果强迫我，我就不活了。你以为我怕你这种威胁吗？之前是为了稳住你。一个人想死，那是那么容易的事？你也不想想你的父母，你的孩子，为了他们安好，你说你能死吗？本王既然能将你轻松拐走，你的家人又有什么难的？你要把我家人如何啊？那就要看你了，我的好九九。你若好好的，他们就好好的；你若……我的心肝呀，你可真香。他火热的吻密密麻麻的落下。宝贝儿，睁开眼，记住你男人的样子。宋君兰，你说到做到，我拭目以待。好徒儿，你要是能做到，师父给你拜3拜。
你女人出来了，刚才的话她都听到了。果然看到苏角角犹如雨打梨花一般，一双大眼睛正悠悠地看着他呢。完蛋，角角会不会生气啊？接着就很鄙视自己，老子是江南王，怕过谁啊？管他生不生气。哦，起来了，让人给你传膳。我们去仓里处理政务。狗东西，不是昨晚对他又哄又求的时候了，真是提上了裤子就不认人呢。现在先不跟他计较，他得想办法离开他。小哥哥，我腿疼，实在是走不回去了，你能把我抱进去吗？他叫我小哥哥，我要当可可爱爱的小哥哥。没问题。放下他。他走不动了，我帮帮他。是的，腿酸得直打哆嗦，请示威小哥哥帮一下。本王的话听不懂，让你放下他。别放，我是真的走不动路了，求求王爷联系联系我吧。就是，王爷昨晚不知道收着点儿，把人家苏姑娘累坏了，抱进去怎么了？拿过来吧你。本王的侍卫你说用就用，怎么就不能走路了？矫情什么？王爷太过勇猛，我真的承受不住，不仅腿酸，那腰就跟要断了一样。越说声音越小，还带着几分羞涩。王爷，现在能让您的侍卫送我进去了吗？不行，我送你进去。上钩了。不行的，王爷身体金贵，怎么能够抱着我呢？还是让侍卫来吧。本王抱自己女人怎么了？这还叫个事吗？哎呀，腿好酸啊。哪里啊？我给你揉揉。这里啊。苏角角指了指大腿根，宋池的呼吸一滞，眸子按了按，毫不迟疑地伸手按了过去。王爷，不用你来，找个丫鬟。本王给自己女人揉揉腿怎么了？再说，都是我昨晚累着你了。江二将饭菜送进去时，就看到他们家刚刚还在吹牛逼的王爷，正围着女人各种伺候呢。舒服吗？王爷的手法可真好。这脖子也要捏捏。本王做什么都比别人强数倍。王爷，您做着奴才的事儿，却说着狂傲的话，着实是有点违和了。我没有食欲，不太想吃。是饭菜不合胃口吗？让他们换。不是的，就是昨晚累狠了，不想吃。宋池怔了怔，他只要一说累这个字儿，他就禁不住回想到干柴烈火的画面，心头就软上几分。不吃怎么行呀？身子会受不住的。来，稍微吃一点。这套动作仿佛以前做过很多次，就是个熟练工。宋池自己先愣了一下，苏角角也禁不住愣了一下，心里想，这个王爷莫不是个受虐狂？堂堂王爷伺候人倒是挺熟练的，难道在家里经常伺候别人？奴才的活儿都做完了，宋池那才豁然警醒过来。操，他怎么又被这个女人拿捏了？没事，这才第2回嘛，下回他一定扳回来。刚要含起脸来，拿出江南王的威严来，就看到苏角角拖着腮帮，啪嗒啪嗒的无声的掉起了眼泪。怎么哭了？我在为自己的将来担忧。我现在成了王爷的人，你会给我名分吗？当然给，本王以前就说过，娶你做我的王妃。你会一直对我好吗？那肯定会呀。将来你喜欢上了别的女人，会纵着他们欺负到我头上吗？他们敢？也没有他们，本王只喜欢你一个，别人都看不上。我生过孩子，就算当了你的王妃，只怕也难服众。去了王府，入了神墙大院，我怕吃不上喝不上，连个傍身的银子都没有。本王的王妃，我看谁敢欺负你。别怕，我给你大把的银钱，断不会让你短缺。要爸，
宋池飘飘然地上前抱起女人来，送到床上。他绝艳的小脸一点点靠近，贴在她的唇角，轻轻地亲了亲。这是他第一次主动亲她，整个人都懵了懵，哪里还能够忍得住，扑过去压住女人，疯狂地回吻。这一刻，他心里想的是，给他，都给他，要他的命也给他。哎呀，王爷不行啊，我现在还疼着呢。小妖精，你怎么如此勾人？今晚定不饶你。苏角角摸到他的怀里，拿出一把金钥匙。呀，这是什么呀？本王私库的钥匙。我想要。那怎么行啊？本王全部家当都在里面。以后我都是你王妃了，掌管自家男人的财物怎么了嘛？人家想要吗？给你。一炷香过后，宋池整理好衣服走出客舱，犹如喝醉了一般，眼神迷离，唇边噙着一抹笑意。不过进屋出屋的空档，他不仅地位全无，悉心伺候人家一番，还将私库的钥匙乖乖地奉上了。刚才自己是昏了头了吗？怎么就将私库钥匙送给苏角角了？哎，宋君兰，你是不是被苏角角给拿住了？你以为我像你那么没用？就凭他？切，这世上就没有能降得住我的人。坚决不能说出私库钥匙上交这件事情。哟，这回出息了，长本事了。傍晚时分，大船停在了临安城码头，众人准备下船。苏角角从客舱里慢慢地挪了出来。王爷，宋池正在和江无望说着话呢。闻声转过脸来，苏角角对着他晃了晃手，意思是让他抱抱。别惯着他。宋池觉着当着师傅以及码头上的众多官员以及侍卫，确实是不该抱他，太影响形象了。于是他对着苏角角无声地摇了下头，随即转过脸去。苏角角冷笑一声，已然摸清了这个男人的性子，一个趔趄，假摔在地。哎呦！娇气的痛呼声引起了宋池的注意，还是没忍住，跑了过来，将他扶起来。怎么回事啊？腿还酸，没劲儿。罢了罢了，自己看上的女人，自己折腾人家过火了，该当他迁就到底，将他打横抱起。他身子不舒服。喂，他拿的钥匙是不是你的私库钥匙啊？娘的，宋君兰这个完蛋玩意儿，比1年前缴械投降的还要早。宋池刚要否认，是呀，王爷给我的。本王忙，懒得管私库。王爷，我不想住进王府。为何呀？等到大婚之后再住进去吧，现在名不正言不顺的，你外面不会没有宅子吧？整个江南都是本王的，更别提宅子了，随你挑。怎么又和原来几乎差不多呀？苏角角再次住在了王府外面。宋池带着苏角角径直住进了总督府。初尝滋味的男人正是兴头上，肯定是不会放过女人的。苏角角泡澡的时候就被男人抵在了浴桶里，苏角角稍微一热乎点儿，稍微一回应，宋池就几乎被欢喜和激动淹没。于是第二天，舒云川眼尖地发现宋池的专用腰牌没有了。哎，我说君兰啊，昨天给钥匙，今天给腰牌，下回你准备给什么？不过一个破牌子，又不值什么，哄他玩的。你看你跟个女人似的，这么计较做什么？我计较？那可是江南王独有的令牌，可以随意出入整个江南任何地方。那又如何？她一个娇弱的小女子，拿着令牌又能怎么样？哼，她可以轻松离开临安城。她哪里舍得离开本王？啥？苏角角昨晚都向我表白了，爱上了本王的英勇，深深迷恋上了本王。她还说要给本王生儿育女。苏角角的话你也敢信啊？就算他失忆了，可他骨子里的狡猾是不会变的。你懂什么？本王魅力大，狠狠将女人迷住，这是必然的。
王爷，刚才王妃去司库了。刚说完，江三就傻了眼，完蛋，他说顺嘴了，哪里还是王妃呀？哦不，属下说错了，是苏姑娘。王妃？这个称呼好听。江三有赏。江三终于是体会到李玉一成天吹嘘的跟着王妃挣钱就像是捡钱一样容易的感觉了。啊，慢着，你刚才说什么？苏角角去司库了？他干什么去了？他在司库取了10万两银票，还拿了些首饰金条。我操，他这是要跑路啊！君兰，苏角角拿了钱这是要跑啊！宋时满不在乎。好，他没把本王当外人，很好。好你个大爷！我那些财宝堆积如山的，一直也没个人花，可算有个女人能花钱了。咱们男人挣钱不就是让女人花的吗？再说了，让她可劲的造，又能造多少啊？哼，你可真大方，怎么没见你对别人如此大方过？苏角角又给你灌了什么迷魂汤啊？什么爱上他，迷恋他，他敢说，宋君兰还真敢信呢。哎呦，我的老天爷，快气死了！宋远和牛芳菲听说苏角角回来了。苏角角，宋远也哭，用手抹着泪。牛小姐，你这是做什么？我和你有那么熟吗？他的记忆还存留在过去，那个时候牛芳菲还是临安城中有名的纨绔小姐。咱俩不熟，我是个女疯子，行了吧？比原来更美了，真是，还让不让别人活？没天理了！这位公子，牛芳菲不屑地说。屁的公子，我家里那位宋远，宋池的二哥。女神啊，我的女神！我告诉你啊，我生了个女儿，长得可好看了，一点都不随我，太开心了，白，眼睛大。苏角角觉得这人这么自来熟的吗？我生了个儿子，快4个月了。啥？你生下来了？啊，太好了，我们家女儿有弟弟了。他儿子怎么就成了牛芳菲闺女的弟弟了？江一闪了出来。二爷、二夫人，苏姑娘刚到总督府，还请二位回避一下。这两口子都是冲动型的人，真怕他们俩哪句话就给说漏了。苏角角，有空我再来找你玩啊！我以前和牛小姐很熟吗？那当然。姑娘的事，属下等并不知。朝堂之上也是乱成了一团，皇上不顾所有人的反对，执意要对江南王开战，这简直完全没有胜算呐！江南王不仅自己骁勇善战，用兵如神，他旗下的猛将更是数不胜数。这7年来，整个江南在宋池的管理下飞速的发展。朕意已决，无需多言。兵部尚书、礼部尚书下朝后单独留下详议。王爷，江北朝堂发过来的战书。我就说吧，君兰你就不该将人霸道的给弄来，你看看后患无穷吧。战就战，本王正找不到理由踏平江北。和平安宁来之不易，百姓们经不起战乱后的摧残，这也是君兰你说过的话。现在你怎么反倒……这不是我要战，是袁清陵内司逼着我战。你将人家的女人还回去，这场战事自会消匿。送出女人换取和平，这种怂事本王做不出来。我如果连自己的女人都护不住，还叫什么男人？宋君兰，那不是你的女人，那是皇上的皇后，是你抢了人家的女人。他无论如何都不能够将自己浸染过的女人拱手让人。晚上，宋池回到屋里，陪着苏角角用晚膳。宋池想都没想，就夹了1筷子的蔬菜送到苏角角的嘴边。不爱吃也要吃。然后宋池愣住了，苏角角也愣住了。你怎么知道我不爱吃青菜的？我就知道，这说明你上辈子就是我的女人。来，吃了。眼前似乎有些似曾相识的画面在闪动，想要仔细捕捉，又什么都想不起来。吃完饭，苏角角洗完澡，坐在镜子前梳头发。角角，我给你梳头发吧。你以前给人梳过吗？没有。你别扯断了我的头发。我轻点儿，
宋时拿过去梳子，轻轻地给苏角角梳着头发，动作不仅熟练，似乎他还莫名就知道。苏角角看着镜子里的两个人影，也是禁不住的发怔。这画面怎么有点熟悉呢？屋里有种岁月静好的感觉。王爷，商量个事儿呗。什么事啊？你说。我不想让江一跟着了，他太冷了，看着就让人不开心。行，给你换。我看江九挺面善的，要不换他吧？随你。宋时完全沉迷其中，根本没有注意到女人狡黠的目光。苏角角带着江二、江九在街上闲逛。哎呀，前面的衣裳店我要去看看。王妃怎么什么都买啊？就差将尿壶都拎一个了。原来王妃只喜欢赚钱，不太喜欢花钱。两个小子在门口絮絮叨叨，过了好半晌，两个傻货才猛然想起来苏角角一直没有出来。王妃怎么还没出来？你进去找找，别是累得在哪里歪着睡着了。哦，那我进去找找，你看着这些东西啊。这两个简单的傻瓜至今都没有想过苏角角能逃跑这一条。江二将衣裳店里里里外外的都找了一遍，愣是没有见着苏角角的身影。王妃没在里面啊？难道她自己回总督府了？难道咱俩刚才说话的时候没注意，王妃自己回总督府了？极有可能。走，回总督府。苏姑娘呢？王妃自己先回来了吧？我们没见啊。苏角角不是带着你们俩出去的吗？他人呢？你问我，我问谁啊？王妃在衣裳店就和我们走散了。鬼扯的走散！你们两个蠢货！说着，已经噌的一下迅疾跃走。骂谁蠢货呀？我才不蠢！你蠢，你蠢！江二、江九，王爷命你二人速速去议政厅领罚。好好的，凭啥子领罚呀？苏角角呢？回王爷，王妃带着咱们逛街买了好多东西，她说去衣裳店逛逛，我们俩等了好久，进去找也没找到她，我们就以为王妃自己先回来了。让你们跟着她，你们两个武功高强的竟然还能把人给跟丢了，渎职失职，每人出去领100张责。罚先存着吧，目前找人最重要，正缺人手。两个蠢货，先去找人，回头再罚。难道袁清陵的人将苏角角劫走了？呵呵，君兰，难道你就没想过是苏角角自己想要逃走的吗？怎么可能？他说过。后面的话渐渐消失。他最不想承认，最不想面对的，苏角角之前的甜言蜜语，都是在欺骗他。舒云川看得有点心疼，可一想到宋池体内的钱毒，好了，君兰，既然他的心并不在你这里，你何苦强行留下他？得到人却得不到心，那不是纯粹的折磨你自己？就让他走吧，顺其自然。不，就算他的心不在我这里，我也要留他在身边。我给他骗，有本事他就骗我一辈子。传令，封锁陆运关口。君兰，你做什么去？还能如何？自然是去抓人。苏角角，我求你别往江北逃，你逃向哪里都好，就是不要奔向袁清陵。哼，我要是王妃，定要装扮一下，将所有人都集中在甲板上。曹帮大船的甲板上聚集了不少人，人群里有个矮小瘦弱的公子，立刻就引起了宋池的注意。他眯着眸子，一步步向他走去，脸上抹了锅灰。哼，苏角角，为了逃走，你牺牲不小啊，脸上抹成这样。想不到宋池追来的这么快，更没有想到他都把自己扮丑成这样了，竟然还是被他发现了。想让我跟你回去，我就死。你宁可死，都不想跟我在一起。我认识你才几天了，我根本就不了解你，从头到尾都是你步步紧逼，强取豪夺。我不喜欢你，我有自己的孩子，我有父母兄弟，我为什么要抛下他们，和你一个陌生人在一起？你不觉得可笑吗？不管认识几天，我心里有你，我想要给你全部。我不想要，哼，我的生活里不想有你。江南王，请你以后不要再出现在我的眼前，行吗？
宋池张了张嘴，竟然一个字都答不上来，转身向着大江一跃而下。苏娇娇！宋池吓得心脏都停摆了，想都没想，接着就要往下跳，被江一狠狠地抱住了身子。放开我！我要去救他！你是王爷，你要冷静。冷静什么冷静？我不能看着他死！哎呀，王妃会游水，死不了。宋池的身子一顿，骤然转眼盯着江二。我又说错什么了吗？你小子怎么知道他会水？王爷，神兽！宋池转脸看去，就瞧见神鹿从半空之中径直飞下来，直直地冲入了大江里。过了几许，神鹿再次飞出江面，背上已经是安坐着男装的苏角角。苏角角，萌萌，过来！他骑着萌萌，一定能够将苏角角追回来的。可没想到，萌萌在空中盘旋了一圈，大眼睛看了他一眼，然后很是傲娇的仰着脖子飞上了高空。别理你主人，你忘了他想嘎了你的蛋。护蛋行动开始，我们走。你主人估计是想嘎了你，做成韭菜炒蛋。三只神兽，一个女人，就这样直入云端，渐渐地消失了踪影。萌萌那个孽畜，这是想造反吗？等他回来，本王定要大瘸他腿。人家还回来吗？这一看就是叛主了。别难过了，苏角角想念他的孩子和家人，也是人之常情。哼，罢了，这般满嘴谎言的女人，我宋君兰不稀罕。世上女人千千万，没了她还不能活了吗？本王不是非她不可。君兰，你没事吧？没事，只是突然释然了。她既然百般不情愿，我又何必苦苦相求？舒云川，啊？什么？明天为本王选择王妃，侧妃人选。不要冲动啊，王爷，你不干净了，以后就不配再追求苏角角了。舒云川和江无望悄悄地对视一眼，反而有些惴惴不安了。小乖乖，你今天表现得棒棒的，真招人喜欢。袁清林正抱着窝窝在御花园里头看鱼呢。角角，惊喜如同海浪一般席卷了他。苏角角从神鹿的身上下来，还有点晕乎乎的。角角，真是你，你回来了，担心死我了，你可算回来了。不免也是有几分感动。不管怎样，袁清林把孩子照顾得还不错，窝窝那个小家伙看上去又胖了一圈呢。哎呀，说起来真是奇幻啊，这几天就跟做梦似的，多亏了这几只神兽，我才得以回来呢。赏，几只神兽通通有赏。能赏什么呢？赏好吃的。这些天窝窝有没有淘气啊？累着你了吧？没有，窝窝很好很乖，多亏有他陪我，否则一想到你……对不起啊，给你添麻烦了。说这么见外的话做什么？你是我的皇后，我这辈子都会保护你，和你在一起。我不能做你的皇后。角角，这些天我和江南王不清不楚的。我不在乎，我真的不在乎。我还有一个腹不详的窝窝，你的皇后不该是我。这些都不重要，我爱你，只爱你，我此生别无所求，只想和你做夫妻。角角，求你别拒绝我好吗？可是我不想欺骗你，我对你没有男女之间的那种情谊，我们之间更像是朋友。我实在没有办法和朋友发生那种关系，我会排斥的。我不勉强你，你不想和我做那种事，那我们就相敬如宾。你只需要当我的皇后，养大窝窝，好不好？这对你太不公平了。感情这东西从来就没有公平可言，我不要公平，我只要你。我已经知道了，因为我江南江北差点开战，我不想成为祸国妖姬。母亲，您怎么来了？你们这些人都聚在此处，这是为何？还能为何呀？还不是看你的热闹。来看你的选妃正事啊。三爷，你是真的要选妃吗？这么点小破事，有什么真的假的？不就找几个女人选？你选了妃子，不会把人家几个女人都当摆设吧？那样人家几个女的多可怜啊！就是，
你既然选了，你就别空置着嘛，你必须挨个的宠幸了人家。切，你们想什么呢？就君兰这怂样，她敢碰别的女人吗？你以为三爷跟你一样腰带那么松？人家是挑剔，瞧不上。停下停下，你们几个冷嘲热讽的怎么个意思？瞧不起人呢？不就选几个妃子？本王堂堂纯爷们儿，一次遇几女都不在话下。吹吧你！你行，你现在就来。别几个了，你今天遇一个女的，二哥立刻赔给你10万两白银。果然瞧不起人，他江南王睡上几个女的，怎么了？还叫个事儿吗？真当他宋君兰是什么专一痴情的傻蛋了？舒云川，把备选的女人都请出来，本王现场选妃。你们都瞧着，本王今天是怎么同时宠幸几个女人的。行，你腰子好，别嘴嘴了，行动上见真章。王爷，这种事别较劲，输了怪丢脸的。还没开始呢，你就盼着本王输啊？我们全都压住，赌你今天这事儿准黄。不一会儿，院子里聚集了很多娇美的少女，这些都是全江南遴选出来的优秀女子，请王爷过目。看到第一排第一个女人，脸色立刻就沉了下来，心里叫道：我操，这么丑！下一个，这么黑，再下一个，丑的不能看。下个，再下个。宋池的脸全都阴沉下来，一时间觉得眼睛都看疼了。舒云川，你是怎么办事的？怎么弄来这么些歪瓜裂枣？这可都是目前江南最美的未婚女子了，优中选优。屁嘞，他都怀疑是劣中选劣。都是漂亮的小姑娘，很不错了。有几个呀，简直美若天仙。你们说这些话也不怕牙碜？别侮辱人家天仙了。苏角角那种才叫天仙，他们也配？全江南选出来的顶尖女子，她竟然一个都瞧不上。到底是她的眼光太高了，还是她被苏角角给迷惑心智了？二子，过来。江二屁颠屁颠的凑了过来。王爷，你觉着这里面有很好看的吗？当然有了，还有深脸俱佳的呢。王爷，你看那个是不是很好看？是不是身材很哇塞，胸很大？完全没注意墙根下抱着胳膊斜站着的江一，已经满脸寒冰。还有那个是不是又美又白又可爱？王爷，你再看这边这个，肤白貌美大长腿，那眼神还怪勾人的，一看踏上就很来劲。儿子，这几个人是不是私底下给你好处了？否则他为什么说那么颠倒黑白的话？王爷，你不想选妃你就直说，别拿属下开涮呢。你小子竟说什么大实话，这不是明眼人都能看出来的吗？乖，少说话，吃蜜饯。难道真的是他的问题？别人都看着不错的女子，他愣是瞧不上。转身正对上屋里的三双，我就知道是这个结果的眼睛。宋池的心头一堵，咬牙指着江二刚才说的那几个女人，将这几个女人送进寝殿，本王同时宠幸。屋里屋外所有人一起鼓起掌来，呱唧呱唧的。宋池体会到了被众人推到骑虎难下的感觉。哎呦，君兰啊，你能不能行啊？你如果实在不行，就别勉强了。不就宠幸几个女人，本王身强体壮，只不过小菜一碟。宋池现在选了妃，有了其他女人，你今后如何打算？我希望你给我做皇后，让窝窝做太子。虽然失忆了，可是那天我说的话是我的真心话。我现在不想做任何人的附属品，我就做我自己，有钱有事业还有儿子的苏角角。可我放心不下呀，也不甘心。云青林，别再勉强了，我不想有一天恨你入骨。从此我只是个帝王，注定要孤独终老了。皇上，您也该遴选后妃了。苏家全家人一听说苏角角恢复了记忆，哎呀，不当皇后也好，泼天的富贵
真不如平常人生活安宁。接下来你有什么打算呀？江南王已经选了正妃和侧妃，你介意吗？自然是介意。那你，小姐，不如就安心待在京都吧，这里的娱乐城生意不比临安城的小。不，我自己选定的男人，我总要亲眼看看他还能不能要。如果他真的和那几个女人，那就不能要了。我既然对他死了心，就可以安心开展自己的生活，不论是再嫁还是养面首，我都没有任何遗憾了。哎呀，你们不要这种表情嘛，我没事的。如果宋池真的开启了新生活，我再难过也是能够接受现实的。如果他还值得我回头，那我就让他恢复记忆。姐，我陪你回临安城。他打定了主意，一旦江南王背叛了姐姐，他就狠狠地揍江南王一顿。小裙子，你留在京都陪着咱爹娘，这次回去我就带着可乐和姜回还有窝窝。王爷，您到底有什么事儿啊？属下今天没犯错吧？儿子，重用你的关键时刻到了。王爷，您不会是要我去送死吧？瞧你这点子出息，什么送死？是让你立功。如果是送命的功劳，还是让给别人去立吧。你接下来要扮演本王。啊？为什么？这是机密，你无需多问。什么机密啊？这不难猜吧？王爷要去京都找苏角角？不是本王放不下他，而是他实在欺人太甚，占了本王的便宜，将本王吃干抹净，他说走就走了。本王的便宜是那么容易被人占的吗？王爷，您承认惦记人家有那么难吗？你小子！王爷，您是准备悄摸的去京都将苏姑娘抢回来吗？这回您记得把苏姑娘的家人一并抢回来。这还用你说吗？本王能没这个脑子？王爷这些小算盘果然都被一哥预测到了。王爷有急报。不听，让舒云川去处理。宋池急着赶赴京都，尽早将女人抓回来。苏角角来临安城了。哦，你说什么？就刚刚已经在临安城码头上岸了，算他有点良心，还知道回来投奔本王。不，据说是巡视娱乐城生意，同时选面首。他男人我还活着呢，他敢选什么面首？无法无天了。王爷，您忘了，您对外宣称已经有了一个正妃，2个侧妃了，且还说都已经临幸过了。王爷，要不我现在就去辟个谣，就是说您根本没有正妃侧妃。不可做蠢事，得亏本王名义上有妃子。王爷，您没事吧？哼，你们能有什么智谋啊？根本不懂怎么拿下女人。得亏他名义上还有正妃侧妃，否则苏角角这一回来还不得耻笑他。他能养面首，他凭什么不能有妃子吗？我们家宋远睡迷糊了，有时候还叫你名字呢。那你可以以眼还眼，欺负他的时候叫池渊玉的名字。正解，我就是这么干的。我一边压得他池外乱哼唧，一边妖娆的叫着渊玉啊，我的小玉玉啊，他都要气死了。你好了，你想起来了啊？想死我了！我闺女的名字叫响月，想的就是你啊。这名字你起的吧？也不怕人家宋远不高兴。切，可拉倒吧，这名字他特别满意，因为他也想你啊。咱们娱乐城被查封了。什么？哪个不长眼的龟孙敢封老娘的娱乐城？眼瞎了吗？胆子肥了啊！不看清楚来人就乱吗？是你老子！你老子！哎呦，我的亲爹呀！你说你闲的没事儿，好好的查封我的娱乐城做什么呀？赶紧的撤了，你闺女我还全靠着这个吃饭呢。你闭嘴！本官秉公执法，绝不会徇私护短，必须查封。啊？你还是我亲爹吗？牛大人，这查封也要有说法吧？哎，苏老板，
本官只负责查封，具体为何，本官不知啊。能劳动得起牛胜的人，整个江南也就只有宋池了。哟，行啊，他这刚刚落脚，宋池就来了个下马威啊！是江南王还真是一如既往的贱呢。呀，苏老板，本官也是身不由己。您如果想要尽快开门营业呀，您应该去找更有话语权的那位，不如本官代为引荐。哦，那倒不必了，查封就查封吧，我正想将娱乐城关门大吉呢。苏老板，这事儿开不得玩笑呀。没开玩笑，是真的。我正准备关了娱乐城，收拾一下钱款，打道回京都。宋池此刻正在小会客厅里，就等着猎物上钩了。王爷，请苏姑娘进来吧。哪儿有什么苏姑娘呀？人呢？人家不来。什么意思？怎么叫不来啊？人家苏姑娘说了，查封就查封，她正好要收拾金银细软，直接回京都呢。什么？回京都？这个狠心的女人，那几夜本王活出命的伺候她竟然毫不在意。袁清林那个文弱书生，能有本王勇吗？想收拾钱款走人，想得美！他不是最爱钱吗？那就扣押他所有钱款。这什么这？还不速速去办！再磨蹭一会儿，人都卷款走人了。是，下官这就去办。苏角角再不来求本王，牛胜你就摘了乌纱帽。牛胜又带着人气势汹汹地杀来了。老东西，你怎么回事啊？来一回不行，怎么还来2回？苏姑娘，有什么误会，请您务必去向江南王亲自面谈。哎呦喂，您要不去，本官就死给你看。爹，你这有点赖皮了。不赖皮就免官。苏角角，你快去见江南王，快去啊！为了咱的娱乐城，为了咱的钱，你就算现个身也不叫事儿啊！就是，没有什么事儿是现身不能解决的。如果不行，那就现2次。2次不行就无数次，你们老夫老妻的，就别计较这些了。王爷，苏姑娘来了。太好了，记住方才我交代你的。王爷，你想好了吗？确定要那么说吗？那当然了，本王难道不要面子的吗？王爷，你说哪反了？两人的目光汇聚的那一瞬间，一股热血从小腹涌起。稳住，不要显得对他那么迫切，否则会被他拿住的。苏角角，你不是逃走了吗？怎么还有胆量回来啊？我是听说王爷选了妃子，才安心回来的。选了。当初本王许给你王妃之位，是你不珍惜，执意要走，怎么现在后悔了？王爷，你选妃子是认真的，还是故意做给我看的？才不能承认自己那么丢脸。选妃当然是认真的，本王又不是非你不可。几个妃子你都宠幸了？这一瞬间竟然看得松弛心慌意乱的。王爷一次同时宠幸3女，且连续3天不休，王爷威武。苏角角眼里的温度瞬间消失了，垂下眼睫，浅浅凉凉地笑了笑，笑得宋池一颗心砰砰砰地乱跳，莫名的就慌乱惶恐起来。王爷，娱乐城希望您网开一面，解封我的钱款和店铺。如果王爷不同意，那也没关系，不过是一个店，大不了我不要了。说完，苏角角潇洒地离去了。宋池整个人傻眼在了当场，恐惧慌乱席卷了他。你小子刚才乱讲什么？是王爷让我那样说的吗？宋池心里慌得不行，用手摁着心口窝，都难以压制那份疯狂的难受劲儿。你小子怎么如此多余？谁让你突然跳出来瞎嚷嚷的？明明就是王爷专门交代我务必这样说给苏姑娘听，就为了表示王爷体格强壮。本王何曾说过？王爷就说了。王爷确实说了，我也听到了。宋池就觉得这些属下呀都是不能要了，完全不懂得给自己留面子嘛。他生气就生气吧啊！谁让当初他要逃的，现在让他后悔去。哼，王爷放心吧，苏姑娘才不会后悔，她只会永远嫌弃你。
你小子又胡扯什么？所有人都知道苏姑娘有身体洁癖症，王爷现在说自己染指了别的女人，苏姑娘今生都不会再理你。江二的语气里莫名还带着一股子的解气，好像他家王爷是个负心汉。洁癖症，所有人都知道，为什么单单本王不知道？你们为什么不提前告知本王？江二一看王爷要爆发大怒，下一秒就集体消失了。再说苏角角一个人走出总督府，小脸上仍旧是挂着浅浅的微笑，只是大大的眼睛里有一些空洞，内心深处有丝丝缕缕的锐痛，手微微发抖，眼睛发烫。当泪珠滑出来的时候，他用力地抬起脸，竭力不让泪水掉下来。苏角角，别哭，就算是哭也要憋到家里，一个人躲起来哭，就当过去是一场梦，先过去吧。阳光刺得他眼睛生疼，他眼前一花，身子一个趔趄，被一个人率先扶住了。哎呀，姑娘，你没事吧？你不是故意碰瓷的吧？苏角角，向青山，我都1年多没见你了，听说你去了京都，我本来也想去京都找你的，可我的麻辣烫生意破的摊子一多，我就没走开。再次见到唯一的穿越老乡，苏角角的心情特别的复杂，尤其是现在刚失恋的情况下。别提了，我失恋了，就刚刚，早知道还不如不回来了。江南王扎了你？算是吧，出轨了。那这样的前夫哥不要也罢，男人没一个好东西，有钱就变坏。你这么漂亮还有钱，当个单身贵族多棒啊，潇洒。说得对，单身贵族潇洒。对了，我开了个篮球馆，每天都有篮球比赛，你一定要去看。篮球馆？你行啊，这产业开发的挺广的呀。去打球的都是世家子弟，有钱有颜，关键是身材好。那打的是球吗？那是青春，是荷尔蒙，轻易水的腹肌小哥哥，你就说你来不来吧。我靠，向青山真有你的，我明天一定去。分开时两人约定好了，明天向青山来接他，去他的篮球馆看男人。不对，是看比赛。窝窝，你该有大名喽。你以后呢就没爹了，那就跟着娘姓苏，娘希望你明辨是非，潇洒一生，那你就叫做苏明潇。可乐眼皮一跳，和旁边的江回对视了一眼，两个人的脸色都很难看。夫妻俩躲在屋里，咬着耳朵嘀咕起来。听小姐的意思，江南王那个损仔肯定睡了别的女人。不会吧，我们王爷挺挑嘴的，没那么随便啊。你在替那个狗男人说话？渣男，媳妇儿，你别生气，我这就去总督府打探一下那个渣男到底怎么回事。直接被可乐洗脑了。江回一到总督府，堵住江二，扬声就问：江南王那个渣男真的睡了别的女人？江回，这话都敢说，佩服佩服。我不这样说，回家就捞不到上床了。王爷那个渣男呢？本王在此。江回的身子一僵，缓缓转身，正对上宋池的一双杀气沉沉的冷眸。江回，你说的渣男在这里。砰砰两声，宋池将江回和江二一起踹翻在地，两个小子齐刷刷的挨着跪在地上，瞬间都老实了。什么叫渣男？哼，渣男就是指行为不检点的坏男人。行为不检点，就是管不住裤腰带，没有洁身自爱的不守难得的脏男人。他堂堂江南王，怎么就成了个不守难得的脏男人了？所以王爷，您到底有没有碰别的女人啊？本王是堂堂江南王，睡几个女人也不为过。你以为谁都像你一样如此没出息，被女人管得死死的，还好意思提什么难得？哦，您的意思是您确实睡过了？是苏角角派你来问的？这倒不是。那你来做什么？属下还不是担心你，替您着急才来的嘛。本王哪里需要你着急啊？哼！哦，是属下多余了。苏角角接下来要选面首，说是明天就去看花样美男去。什么？哎呀，苏姑娘那么有钱，要养多少面首都养得起啊。
可不是嘛，养他20-30个，一天换一个睡，天天都尝鲜。哎呦，那真是太来劲了，那可真是能体会到女人的快乐了。砰砰的又是2声，宋池脸色铁青，径直扬长而去。苏角角刚走了几步，迎面就被宋池给拦住了。王爷，借过，我要过去。宋池此刻哪里还敢维持什么面子呀，就想着赶紧给自己洗白。本王有几句话要和你说。哼，王爷位高权重的，我一个小小百姓能和王爷说什么？哦，难道是解封我的娱乐城？对，解封，立刻就解封。哪个吃饱了撑的敢封了你的店呀？放心，由本王给你撑腰。多谢王爷。本王还有件事要说，其实吧，本王正妃的位置还给你留着呢。敬谢不敏。哼，我虽然是个商户女，可是我有原则，那就是不和其他人共用男人。王爷把你的恩典赏给别的女人吧，大渣男，他都脏了，还妄想再来沾染他，我呸！其实吧，那几个女人我都没碰。嗯，真没碰，我此生就只碰了你一个。你的话哪句真哪句假？现在说的是真的，我可以发誓。君兰，你在这里呢，这么巧。哦，舒云川，你先去总督府吧。君兰，你也快点回总督府吧。你先去，我这边还有点事。你不能不去啊，就你那天宠幸的3个妃子，你也太英勇了，3个人都下不来床了，其中一个小腹疼痛发了高烧。君兰，你快点去探望探望吧。姥姥弟，他根本就没有碰过什么女人，哪里来的3个女人都下不来床啊？舒云川这是在放的什么屁？哼，果然男人满嘴的谎话。快速离开了。苏娇娇，舒云川说的都是屁话，不是真的啊！娇娇，你这叫办的什么破事啊？怎么叫破事啊？这不都是你安排给我的活吗？你为了显示你体能强悍有本事，非让我当着苏角角的面吹嘘你临幸几个，我照办了，你还怪上我了？本王什么时候这么安排了？就苏角角逃走之后，你心里想念人家，还没脸承认，借酒浇愁，喝醉了让我这么安排做的。本王喝醉的话，你倒是记得蛮清楚啊。办正事的时候，怎么没见这小子这么灵光啊？行，你小子行。来人，将那3个女人送到舒云川家，盯着他今晚务必全都临幸了。君兰，我君次不可为。我这小身板子哪里信得过来仨女的，一个还勉勉强强。说完，眼角余光发现路边正站着郑吉祥，他抱着胳膊冷笑着睨着他，立刻改口：这不是行不行的事儿，行我也不能办，我此生只爱夫人一人，其他女人绝不会碰。完了完了，今晚估计又要跪搓衣板了。风飞啊，就去看个打篮球的，你拿这么多钱做什么？嘿嘿，万一遇到家境落魄的世家公子，郎有身体我有钱，指不定我们俩就干柴烈火了。喂喂喂，你家里头是有丈夫的。切，家花哪有野花香啊？角角，我记得你以前说过一个境界，叫什么彩旗咋地咋地啊？家里红旗不倒，外面彩旗飘飘啊。哦对，这就是我今生追求的目标。要彩旗不？什么？我给你当彩旗，要不？干净好用，不用负责，随叫随到，还会挣钱。只一条，必须保密，护我性命。说什么胡话呢？快去干活，傍晚。我操！哎呦喂，我的老腰哎！苏角角，是我舒云川。舒先生啊，你干嘛像个赖皮狗一样守在这里啊？苏角角，救命啊！你如果不帮我，我就绝迹要死在今晚了。要救命，你去找宋俊兰帮你啊。要害死我的就是他，简直是个不讲道理的媳妇迷。之前我说什么几个女的都是胡扯的，是他为了充脸面让我编造的。宋君兰身心清白，自始至终他只碰过你一个女人，天地为鉴，你一定要相信我。这又不是什么秘密，我今早就告诉角角了呀。我知道了，又如何？你早知道了，你为什么还要装作不知道？
世人皆知，宋君兰在你面前就是个色欲熏心的傻蛋，他以为你误会了他，要往死里整我呀。你是他的好兄弟，他怎么会要你的命啊？他硬塞给我3个女人，这不是要我的命吗？好惨一男的呀！角角，你帮一下他吧，这一看也是个家里没地位的。你去告诉宋池，我相信他没碰其他女人。好，我这就去说。那明天你还去看腹肌美男子吗？看呢，为什么不看？宋池清不清白和我选面首有何关系啊？舒云川惊得一个屁股墩儿坐在了地上。那个冯景去哪里了？也不知道为什么，那个男人的身影总是时不时的在他的脑海中冒出来。哦，冯景啊，他自然是跟着池元玉一起去了临安城。他的媳妇儿和孩子呢？没带走，还在京都。东方若真心底那股子不对劲儿又上升了起来。竟然如此洒脱，自己去了临安城，却将家小留在京都，也不怕人欺负。走，去他家看看。东方若真跟着手下来到冯景的3进小院子。冯景并不是我相公，我们娘俩被他救了，他说可以帮助我们娘俩生存，只是要对外谎称我们是一家子。是他肯定就是我的目击，让我好找。走，即刻赶回临安城。我跟着可乐一夜，娘亲要去忙喽。窝窝仿佛听懂了一般，还认真地回应着。一进入篮球馆，牛芳菲就几乎要疯了。男人都是男人，都是露胳膊露腿的男人，这是我不花钱就能看的吗？我的心呢？苏角角无语地说，这没露多少呀，你至于吗？娱乐城的男员工不比这些暴露？这能一样吗？咱店里的男人我都看腻歪了，这是额外的新鲜的，只要不是家里的，狗屎都是香的。大写的佛！苏角角一进来，那些年轻人们就来劲儿了，时不时的往苏角角这边看。苏角角的奸商毛病又犯了。哎，我说向青山，你这儿应该允许女人进来，这么热血沸腾的画面，女人们都想看啊。你卖高价门票，再随意卖个衣服首饰什么的，给那些女人们找足了来的借口，她们就会打着买首饰的旗号，擦着口水来看男人了。对呀，你这个主意太好了，我怎么没想到呢？角角快看，那个中间的男人刚才跳起来投球的时候，我看到他有腹肌，身材超棒。那不是你哥哥吗？牛芳菲歪歪了半晌的人，竟然是他亲哥牛怀文。我哥啥时候回来的？家里都不知道啊。牛怀文当初追求苏角角，愣是被牛胜直接打发去了前南。苏姑娘，好久不见。他虽然从军，英俊的脸庞还是没有被晒黑。我操，完蛋了！牛芳菲一阵的头晕，他哥对苏角角仍旧是情意深深的，这可是麻烦了。哥，你怎么回来了？他目光一直锁定着苏角角，根本就没有注意还有个他妹妹。咦，芳菲，是你啊？你亲妹妹人高马大，又黑又壮的，你愣是没瞧见？我信你个大爷的！你这眼里光是苏角角了吧？大哥，咱爹知道你回来吗？牛怀文根本就不搭理牛芳菲，目光纯情地看着苏角角。苏姑娘，我听说你的事情了，你儿子缺不缺个爹？我很喜欢小孩子的，我对你的心意一直未曾改变。我不成亲，我是要养面首的，你还愿意吗？牛怀文怔了一下，拧着眉头认真地思索了一会儿。我愿意，男人之间的竞争，我对自己还是有几分信心的。牛怀文，你疯了不成？这些大逆不道的话，如果被咱爹知道，他能气得吐血。我自己的事情我做主，现在我爹已经不能左右我的人生了。他话音刚落，就听到身后传来一道冷酷的声音：牛胜真是生了个有本事的好儿子呀。不知道什么时候，
江南王赫然站在了牛怀文身后。苏姑娘要养面首，在下要给苏姑娘做面首，这都是家事。江南王难道还要管别人的家事吗？苏角角，你真要选面首？怎么了？难道不行吗？牛大少爷，你可是他已经有了孩子，你还要给他当面首？有孩子不更好？直接我就可以当爹爹了。身为世家贵公子，你给人当面首，不觉得丢人吗？不丢人，苏姑娘如此绝美，能给她当面首，我甘之如饴。旁边那些年轻男孩子也忍不住了，纷纷嚷嚷道：我也愿意给小仙女当面首。算我一个，几天轮我侍寝一次，我也心甘情愿。角角啊，面首也不能要太多，免得你身子受不住，总要定个数目，别超过6个。苏角角忍着笑，假模假式的点点头。有道理，那就6个吧。苏姑娘要看我打球呀，我会多投进几个球。好。苏角角笑了一下，牛怀文被晃得呆了呆，接着整张脸都红透了。完了，我大哥彻底被你迷倒了，这下子我爹肯定会气得几天吃不下饭去喽。这有什么好看的？他们没有一个比本王强壮，真菜，这都投不进，笨死了。苏角角瞥了他一眼，翻了个白眼，以为他傻，看不出来他在捣鬼吗？角角，刚才那个小哥哥有腹肌，我看到了。苏角角连忙往球场上看了看，却被一只手挡住了眼睛。把你的手拿开！不就腹肌吗？有什么好看的？本王也有。哼，我就喜欢看他们的。宋池气得绷紧了脸，再也忍耐不住，一个纵跃，轻盈地落在了球场上。王爷现在真像是求欢的公孔雀，你都没见，王爷那天看到3个女人，直接看得吐了，这么洁癖也是没谁了。牛怀文，你个逆子，老子定要打断你的腿！牛怀文一边躲避一边坚定地说：这是我个人的事情，谁都别想管。牛大人，令郎年轻有为，不如净了身，当个内宫主管。哎呦，求王爷开恩呐！我保证这小子今晚和丫头同房，今后绝不打扰苏姑娘。爹，你为什么要屈服于强权啊？你闭嘴，你个棒槌！宋时目光清冷地扫视了一圈吓傻了眼的那群公子们。将这群志向远大的公子们通通送去净身房。刚才还努力炫腹肌的小子们全部都吓得魂飞魄散，连忙求饶：王爷开恩，在下明天就娶妻，我绝不敢给苏姑娘当面首了。我也不当了。不当了。不愧是江南王啊，确实够狠，直接送情敌去阉割。再有下次，定当不饶。一摆手，刚才还乱哄哄的球馆瞬间逃了个一干二净。怎么办呀？你的待选面首都跑了。哼，真没劲儿。怎么想男人了？本王满足你如何？腹肌随便给你看，给你摸。哟，王爷想伺候我呀？一边说着，手指一边轻轻地勾着男人的喉结。宋池呼吸瞬间就不受控制地加重了。想？可是怎么办呢？我只碰我的面首，其他男人不行。他和原来一样，不经聊，稍微勾一勾他就受不住了。嫁给我，当我的王妃，不比养面首强多了。我保证今后把你宠成祖宗奶奶。那不成哦，我不嫁人，只养面首。宋池眯了眯眼睛，脑子里闪过去一堆的强取豪夺的计谋手段。苏角角雪白的小手往他衣襟里钻，腹肌呢？给我展示一下。宋池的脑子嗡的一声响，整个人似乎都被点燃了。小妖精，想看哪里都给你看。苏角角干脆利索地抽回来手，哼，行了，
不是我的面首，不能太过线了。推开男人，挥挥手就要走，被男人一把扯过去。苏娇娇，你把人撩成这样，还想走？苏娇娇双臂勾住宋池的脖子，轻笑着贴过去，给我当面首，我就要你。本王堂堂江南王，如何能给人当面首？那我就去找别的面首了。宋池瞬间就扛不住了，用力地拖抱起女人来。那你只能有我一个面首。这就要看你的表现了。如果不能让我满意的话，保不齐我还要找其他的。你敢？宋池低吼着，狠狠地吻住了他的小嘴，带着惩罚性的吻席卷而来。牛芳菲在旁边拖着腮帮，看得发痴。接下来的内容如果还能给看就好了。宋池抱起来娇小的女人，用轻功轻盈地飘走。窝窝刚刚被哄睡着，一张粉雕玉琢的小脸儿，特别的可爱，萌翻了。刚抬头就看到江南王怀抱着他家小姐落入到了院子里。小姐，苏角角都还没有来得及和他说句话呢，就被宋池径直抱进了卧房里。小姐，这是怎么回事？可乐吓了一跳，刚要凑过去，就被江回给拦住了。这时候不要去打扰人家。他们俩那啥去了，和好了？不知道。话音未落，卧房里就传出来女人一声咒骂声。可乐和江回一起吓了一跳，然后夫妻俩对视一眼，都露出微妙的笑容。看来是已经那什么了。王爷真是猴急，大白天的就干柴烈火呀。突然发现可乐两眼绿油油的盯着他。你干嘛？趁着窝窝睡着了，不如咱俩也干柴烈火一下子。可是下一秒可乐已经扯着江回的衣服领子，用力地拽进了偏房里。瞧瞧人家一个个的都成双成对了。一哥，你还记得1年前和你相过亲的李姑娘吗？江一没吭声。她至今没有成婚，师母说要将她介绍给我，让我去相看相看。我当然没答应，我对女人没兴趣。没人注意到他唇角悄然勾起了一丝。卧房里，江南王被迫和苏角角进行着友好的协商。既然是我的面首，那就要叫我妻主。叫什么不过是一个称谓而已。叫妻主。妻主。乖，君兰夫士，妻主疼你。宋池有点无奈，怎么这次又没地位了？不听他的话吧，就失去了趣味；听他的话吧，这次又被他给拿住了，谈何地位啊？宋池从屋里出来时，月亮已经挂在了夜空中。王爷，你和王妃和好了？宋池含糊地应着，逃也似的走了。应该是和好了吧？进门出门的空档，他的身份就发生了质的改变。他堂堂江南王，现在竟然成了苏角角的面首。老天爷呀，事情怎么会发展成这样？宋君兰，你不对劲儿啊！回来的时候明明满脸春色，却不断的叹气，发生什么了？没。苏角角真香呀，真是个勾人魂魄的小妖精。面首就面首吧，反正没人知道。冯锦刚刚查看完男兵部的节目排练，正准备去后面女兵部视察，突然腰间一紧，一条鞭子缠住了他的腰，将他卷进了一个房间里。谁？冯锦，好久不见呢。东风少主，我们娱乐城现在停业了。哦，是吗？本少主突然来了兴致了，线下必须要人疏解，不如就你来吧。少主，我是男人，不如我去给你找几个漂亮的姑娘来。看来你不晓得呀，本少主有龙阳之好，要的就是男人。冯景是吧？你放心，本少主这方面有经验，
一定不会弄疼你。你很害怕？东方少主，请放过我不想做这种事情。不想？没关系，等到你被本少主之后，你以后就会很想做这种事了。东方若真狞笑着，手上突然加了内力，冯锦的上衣发出呲啦呲啦的破裂声。冯锦又惊又怕，狠狠地抽了口气，他胸前的一层层白色裹胸布暴露了出来。东方若真的瞳孔剧烈地收缩着，眼底迸发着疯狂的狰狞。果然是女子，果然。他很想问问他为何要躲着他，可他不敢问，还要装作什么都没发现。哟，冯公子，你能告诉我，你这围的一圈圈的白布是做什么用的吗？这是裹胸布。东方少主，我其实是个女人，你不是想要男人吗？我不适合，你放了我。女人？你在开什么玩笑？哦，我懂了，你是故意逗我玩呢。让我看看这些白布里面到底藏了什么。将白布层层地震开了，映入东方若真眼帘的美妙景色令她狠狠地吸了口气。我是女人，你放开我，我不愿意。你不是要男人的吗？你让我找得好苦呀，木槿。木槿惊呆在当场，也咬不下去了，整个人都软在了他的身下。他竟然知道了。他什么时候知道的？木槿，为了逃开我，你真是煞费苦心了。今后你别想离开我半步，我要让你日日下不来，看你还怎么逃。东方若真，强迫女人算什么男人？哼，算不算男人，今晚就让你深刻体会到。近了1年的男人有多可怕，木槿这回是充分的体会到了。几个时辰的折腾，木槿觉得自己几乎快要死掉了。模模糊糊中，似乎是听到了男人低声的哭泣声，似乎还挺委屈的样子。不等他听清楚他说的是什么，他新一轮的折磨又来了。这个男人一边伤心落泪，一边对着他发着狠。东方若真这个大疯子，宋池这一晚辗转反侧，怎么也睡不着了。越想越是觉得窝囊。他没把女人娶回来，倒是把自己给赔出去了，成了苏角角的面首。难不成今后他的名字前面还要冠上那个女人的姓？苏宋池？我操，那真是越混越回去了。第二天，无数官员正在议政殿商议着政务，江九却在门口探头探脑的。哎，江九，是有事吗？苏角角派人送来10几个箱子。宋池坐在最上首，听到这话，心头猛然一跳，觉得有点不妙。刚要出言阻止，江九已经是快人快语的接着大声说道：他说是给面首送来的嫁妆。苏角角这是又出什么幺蛾子了？王爷失忆了，有些话也不敢明着说。苏角角竟然真的敢要面首啊？面首是哪家的公子？继续议政。王爷，正有人将苏姑娘送来的嫁妆要通通领走呢。什么？宋池哪里还能够坐得住啊？噌的一下弹起来，快速地向外走去。他才是苏角角名正言顺的面首，嫁妆自然是给他的。他倒是要看看哪个胆儿肥的敢惦记他的嫁妆。这是苏角角给谁的？我们姑娘说了，这是她给面首的嫁妆，就让送到总督府。面首？谁是他的面首？小厮正要张嘴呢。闭嘴，不许乱讲话。这嫁妆到底是给谁的？总是要弄清楚的吗？都不要多管闲事，散了吧。王爷，就是那群人说要来将嫁妆搬走。什么鸟人，也敢随意出入总督府？这是我的嫁妆，我来搬走属于我的东西。牛大人，那不是令公子吗？牛胜的脑子嗡的一声响，用力地扒拉开同僚，都怪他个头太矮了，在后面看不清楚前面的状况，好容易挤到前头去，待看清他儿子那张英俊的脸之后，气得一个趔趄。牛怀本，
你个杀千刀的混账玩意儿，你怎么跑出来的？赶紧给老子消失！他昨天晚上被他爹强行喂了药，关在了屋子里，还丢进来4个丫鬟，就想逼着他和女子有了染。他先将几个女人全部都打昏了，然后一把火烧了房子，强忍着药力从牛家逃出来，比在军中对战敌人都要艰难呢。父亲，儿子已经长大成人，个人大事可以自己做主。你如果觉得儿子丢了祖宗的脸面，完全可以将我从家族里除名，我以后就不姓牛了，我跟着妻主的姓，我改姓苏。放你的臭狗屁！回去照照镜子啊，看看自己几斤几两，还想当人家苏角角的面首？呸！你这是癞蛤蟆想吃天鹅肉，痴心妄想！所有官员都不敢挪动脖子和脑袋，都暗暗打定了主意，一旦江南王发飙，他们立刻夹着尾巴开溜。城门失火，殃及池鱼的例子，他们以前在王爷这里见多了。将这些嫁妆都抬走。牛胜刚要开骂，宋池已经看不下去了。谁告诉你这些嫁妆是你的？昨天篮球馆里，苏姑娘已然同意了我给她做面首，面首只有我一个，这些嫁妆自然是我的。哎，来人，给我将这个逆子绑起来，老子要打断他的狗腿！算了，别管了，儿大不由爹，随他去吧。牛胜这个奸臣，好容易有个惹祸的傻儿子，这种热闹不看白不看呢。将牛怀文赶出去，嫁妆留下。凭什么？江南王你富有天下，难道还要截留别人的嫁妆？这是我的妻主给我的嫁妆，我必须拿走。就你，根本不配当苏角角的面首。配不配不是你说了算的，是苏角角说了算。哼，苏角角昨晚亲口承认，他的面首只有本王一个。所有人都沉默了，整个总督府瞬间变得静悄悄的，所有人都瞪大了眼睛，满脸的震惊，大气儿都不敢出。他们刚才听到了什么？幻听了吗？这是苏角角送给我的嫁妆，我的，你算什么东西？还敢抢本王的嫁妆？无法无天了！周围更加的静悄悄。不可能，苏姑娘昨天明明什么明明呀？明明让你当面首，你去找明明，别骚扰我家角角。我明确的告诉你，苏角角向我保证的，他只有本王一个面首，名正言顺的面首，只有本王一个人。宋君兰，你说什么荒唐话呢？你堂堂江南王，给人家当面首？宋池这才反应过来，他刚才一气之下都说了些什么，也顾不得脸面不脸面的了，现下必须要先占据名分地位。我给他当面首，他给我当王妃，一个意思，反正都是我们俩是一对，差不多。差不多？这可差太多了。本王心甘情愿，谁都不许瞎嚷嚷。江一，把牛怀文给我拿下，你帮帮他。江一冷冷的现身，轻松地制服了牛怀文，不等牛怀文发声呢，就点了他的哑穴，接着掏出一颗药丸塞进了牛怀文的嘴里。牛大人，你准备的女人呢？可以用上了。牛怀文连个反抗的能力都没有，不愧是王爷的暗卫，牛逼呀！这下子那4个丫鬟来主攻，应该能成事儿了吧？王爷，不好了，苏明霄发了急症，惊厥了。苏明霄是哪个呀？你儿子哦，你妻主的儿子，就是窝窝呀。什么本王的儿子？属下说错了，是苏角角的儿子。说起来，本王也算是那小子的后爹。依着本王和苏角角的关系，虽然拐个弯，那小崽子勉勉强强也算是本王的儿子。舒云川一听到窝窝生的疾病，那可是宋君兰的血脉，可不能出了问题，瞬间就紧张万分。孩子生病了，你快点去看看呀，赶紧叫上李御医，快呀！你急个什么劲儿啊？怎么着？那孩子和你有关系啊？你不会暗地里倾慕苏角角吧？我才不会！你快点去看看那孩子吧。袁清灵的小崽子病死了才好呢，正好回头我和苏角角多生几个。周围一片寂静，所有官员的脸色都非常的复杂。
你们做什么都是一副便秘的样子。行了行了，本王确实应该去倭倭跟前扮演一下慈父。等到宋池来到苏府，他惊得眼珠子差点掉出来。院子里等着一堆人，全都是他认识的。牛芳妃、池渊玉都在也就罢了，就连宋老夫人宋元也在。江无望夫妻俩也是急得直转圈子，那脸上的焦急不像是假的。哼，我来演个爱屋及乌，他们来凑什么热闹呀？就一头的雾水，莫名觉得很怪异。母亲，你怎么也来了？宋老夫人转过脸来，两只眼睛哭得通红，倒是吓了宋池一跳。母亲，你至于哭成这样？他娘为了演个慈爱，还可真是豁出去了。他家老大要死的时候，他老人家都没有哭成这样。你可算是来了呀，现在可怎么办呢？这小宝贝才几个月大，也不知道能不能够扛得过去呀。哎呀，老天爷呀，这要是有个什么三长两短的，我老婆子都不想活了呀。宋池的嘴角抽了抽，满脸的黑人问号脸。他母亲这戏过了啊。师母，你快去劝劝老夫人。江夫人一转脸，哭得和宋老夫人不相上下。君兰，你可来了，快进去看看孩子，太可怜了，那么小个孩子遭这种罪。宋池彻底吓了一跳，怎么他师母也这么夸张啊？哎呀，到底怎么回事啊？好容易有个孩子，哎，老天保佑啊！哎呀，宋池的脑子嗡嗡乱响，自己最亲近的这些人对倭倭的态度，令他不得不产生了怀疑。说，倭倭到底是谁的儿子？这一声质问，惊得所有人瞬间都哑炮了。他要是袁清灵的种，你们根本不会这么紧张。你猜到了？哼，果然。你们所有人都瞒着我一个人，难道倭倭是宋涵的孩子？江无望和牛芳妃直接惊得栽倒在地。三爷，你也太会想象了，就大哥那点子本事，他都摸不到苏角角的皮。别吵吵了，小少爷没大碍。现在他没事了吧？都放心吧，孩子有点吃撑了。老夫已经给他扎了针，也推拿过了，帮助消化。这几天饿一饿，应该就没事了。吃撑了？这小子这么贪吃，这副没出息的样子，肯定随他爹。所有人都沉默了。王爷，我劝你善良，尤其对倭倭留点口德。倭倭有那么糟心差劲的亲爹呀，真是可悲可叹呢。王爷，我们小姐请你进去。倭倭小宝贝啊，本王担心至极呀。苏角角还没有熬到他扮演面首呢，就累得睡过去了。期间，奶嬷嬷抱着哭哭啼啼的倭倭，想要去找他娘亲求安慰，结果被江九径直拦在了二门外。王爷有令，任何人不能前去打扰。小世子一直哭，要找王妃。王爷下的命令就是专门禁止小世子过去打扰的。倭倭愣了一下，接着咧嘴哭得更凶了。江八看不下去了，冒了出来：“小世子别哭了，属下带你去看星星好不好？”江八小心翼翼地抱着软乎乎的小奶娃，一个轻功提气跃到了房顶上。小世子，你看天上的星星多不多呀？对呀，好多星星，亮晶晶的。你看，还有月亮。王爷，小世子想找王妃。王妃还在休息，倭倭乖，不要觉累你娘亲。走，爹爹带你去打拳。倭倭心里想着，想让娘亲抱抱，怎么就变得这么难了呀？将这小家伙抱到自己的怀里，父子俩大眼瞪小眼。伊伯伯将来会教给你武功，以后你要听他的。倭倭一本正经地撅着小红嘴说了几句婴儿语。乖，真是爹爹的好儿子。话音刚落，
就觉得手心里头一片温热，低头一看，窝窝大方地送给了他一泡童子尿。哎，你这个小坏蛋！抬眸发现窝窝正在对着他龇牙坏笑。袁清林今天上朝差点气吐血，几乎所有的大臣都跟商量好了似的，今天在朝堂上全部都请求他充盈后宫。好你个宋君兰，你这刚刚恢复记忆就送我一份大礼啊！想让我沾染其他女人，就再也没资格妄想苏角角了吗？真是打的一手好算盘。行。袁清林冷冷一笑，答应的有几分痛快，倒是惊得所有的大臣都傻了眼。哼，今天你们这些请命的大臣，挨家挨户都给朕把家里女儿送进宫来。大臣们纷纷惊喜地瞪大眼睛。哼，朕保证一视同仁，所有女子都为宫女。宫女？朕会尊重她们，一定保证让她们清清白白处到老。所有的大臣全部都被吓得冷汗涔涔，至此以后再也没有大臣敢提充盈后宫一事了。朝堂之上的这个消息很快就送到了宋池的手里，舒云川都禁不住啧啧感叹：君兰啊，你这个情敌不一般啊，不仅对别人狠，对自己更狠。宋池恨得咬牙切齿的，自己女人一直有个男人在惦记着，就很膈应嘛。想为了苏角角守身如玉，本王就让他守到死。哎，君兰啊，你要保重身体呀！你毕竟比袁清林大几岁，万一早一步驾鹤仙去，袁清林会第一个来接手你的女人。说的有道理，所以要加强锻炼。走，一起去跑步。不是，你锻炼干嘛要加上我？我又没有轻敌。你这身子骨犹如弱鸡，难怪床上不尽人意呀。说话就说话，不许戳人肺管子。体格强壮了，腰就有劲儿了，你媳妇儿啊就不会嫌弃你时间短了。说得很有道理，以后别说了，尤其是当着一堆的官员的面。最终舒云川还是被宋池拉着去跑步了。我跑不动了，我宁可被媳妇儿抛弃，我也不要再跑了。穆景醒来时发现自己等同于被囚禁了，就关在屋子里，不许他踏出半步。少夫人，我们上主吩咐了，不许您离开房间。我还要去娱乐城上工，不可能成天的被关在一个屋子里。这是少主的吩咐。那就让东方若真过来，我亲自和他说。少主出去忙了，不在船上。他被困在曹帮的大船上已经整整2天了，这2夜简直是不堪回首，想想都觉得浑身酸疼。东方若真就跟吃了药似的，彻夜发狂。怎么没让这个混账东西精尽人亡啊！穆景气得低声磨着牙，这如同坐牢一般的日子，他是一天都不想待。天黑了，房门打开，东方若真走进屋来，本就风流倜傥的脸上带着成年男子的英武之气。今天有没有想我？想了。你想通了，想和我好好过日子了？穆景尽量让自己的表情温柔一些。如果我说愿意和你过日子，你能同意我去娱乐城继续工作吗？那不行，我东方若真的妻子怎么能去那种地方？可我是管理。是什么都不行，曹帮少夫人不需要工作，坐享荣华富贵就好了。穆景的眼眸里希望渐渐淡去。你根本就不懂我，我有事可忙，觉得自己有成就感，我唯一的乐趣就这么被你剥夺了。这就是我为什么要躲你，宁可假扮成男人也要躲着你。现在好了，没什么意思了。东方若真拧着眉头，狐疑地看着穆景。还有人不喜欢荣华富贵？话还没说完，穆景手执一根银簪，狠狠地刺入了自己的心脏，一股鲜血扑哧一下涌了出来。穆景，大夫，小大夫！穆景缓缓地闭上了眼睛，唇边挂着一抹苦涩的笑意。东方若真大颗大颗的泪珠滴落在他的脸上，
曹帮的大夫一看伤口的位置，脸色立刻就惨白了起来。哎呀，伤的这个位置，在下可没能耐救治啊，那可是伤了心脉，在下无能为力啊，少主。你个废物，讲你何用啊！请少主饶命啊！总督府的李御医医术高明，少主不如找他给少夫人救治。东方若真的眼睛一亮，燃起希冀的光泽。对，我怎么忘了他？对，找李御医。一边疯魔的呢喃着，一边拖抱着昏迷的木槿，运用轻功快速地掠了出去。东方若真径直闯入了总督府。这是怎么回事？江南王，请李御医救人，快救他呀！我操，你是东方若真？你硬闯总督府，你傻了不要命了？求江南王救我内人，你们提什么条件我无不应允。快，趁机敲诈他。立刻请李御医过来。江石，马上去娱乐城告诉王妃，他那个下属叫什么来着，受伤了。人家叫木槿。脑子这么灵光的人，怎么连人家的名字都记不住啊？木槿，求你别死。就近安排一间屋子，用于救治病人。东方少主，你别哭了，赶紧把人抱进屋去。东方若真呜咽着，抱着木槿，连忙去了就近的屋子。我说君兰啊，你怎么突然这么好心了？东方这小子手里攥着的产业可不少啊，咱们应该趁机抠一些过来。你以为我不想呀？可也要看看是谁呀。那女人是佼佼的手下，我哪敢怠慢呀？你瞧你这点子出息。你有出息，你别给你媳妇儿洗脚，别吃药硬上呀。你这是做什么呢？宋池整理好一切，头发也顺好了。我不得以最好的状态迎接我家佼佼，想拢住女人的心，男人的颜值也很重要。舒云川又无语了。苏皎皎得到木槿受重伤的消息，立刻就赶了过来。到底是怎么回事啊？宋池迎了过去，邀功地说：伤得不轻，在心口。本王一看是你的朋友，立刻下令及时救治，还专门给他腾出来一间房。多亏有你在，你处理得非常得当。宋池飘飘然的紧跟在女人身边，像是求宠的大狗子。李御医正在里面救治，咱们先在外面等等消息吧。娇娇，你看我今天状态如何？还是那么的英俊迷人，顺口夸了句：很帅，很英俊。宋池马上眉眼飞扬，幸福的就差冒泡泡了。舒云川在旁边看的是嘴角直抽抽，和宋君兰没脸没皮没尊严相比，他还是火候差点。等了一会儿，李御医终于从里面走了出来。李御医，木槿怎么样了？死不了，就是这姑娘身体有点奇怪。嘘，你是不是发现木槿的心脏不在左边？是啊，王妃你也知道。也是以前偶然发现的，我还告诉过木槿。如此看来，木槿并不是真的想要自杀，不过是想要唬住东方若真。李御医，这件事情你必须要保密哈，你就把伤情说得非常非常危急，明白吗？老夫遵命。旁边的宋池竭力忍着笑，暗中替东方若真点了个蜡。东方小儿，我看你以后还怎么嚣张，你就老老实实的追妻火葬场吧。看到别的男人感情曲折，尤其是东方若真，本王怎么就如此开心呢？苏皎皎转脸看向宋池，宋池一贯是情绪不外露的那种，苏皎皎也没发现他在偷乐。皇爷待会儿陪我在东方若真跟前演场戏。宋池巴不得呢，可面上却很严肃。本王堂堂江南王怎能合伙欺骗人？况且那是东方少主和总督府一直是友好合作关系，这件事有点违背本王的做事原则呀。苏皎皎还不清楚宋狗子的德行吗？推着男人进到旁边的一个屋子里，门一关，他直接扑过去，勾着男人的脖子，送上了火热的亲吻。突然，宋池的呼吸突然一滞，身躯狠狠一僵。苏皎皎蛊惑地说：还违背做事原则吗？都听娇娇的。乖，晚上再奖励你。
说完，潇洒地走出去，徒留某个难受的男人用力地吐纳着。苏角角出去好半晌，江南王才慢吞吞地从屋里走出来，衣裳似乎是有一点凌乱，走路似乎也有点不对劲。舒云川眼尖地上下打量了一番。君兰，你没事吧？问什么问啊，都是成了婚的男人了，问都是多余的。他对自己也是无奈了，怎么命门一旦把控在苏角角的手里，他就立刻撑不住了，也算是老夫老妻了吧，怎的就那么的不禁聊呢？抬眼看看天色，距离到晚上还有好久呢。唉，等着被他奖励，时间好难熬啊。东方若真接着被带了过来，他明显是受到了惊吓，整张脸苍白毫无血色，那双桃花眼里都是惶恐。东方少主，你对木槿到底是什么样的心思啊？是不是和他有仇啊？我喜欢他。哟，那你这份喜欢可真够吓人的，把人给喜欢的都不能活了呀。我是真心喜欢他呀，真心待他，否则不会带着他回家见我的父母。我要和他拜堂成亲，给他少夫人的名分。可是他竟然抛弃了我，逃之夭夭，一逃就是1年多，我找他几乎疯了。唉，喜欢一个人，首先要学会尊重他。我给你举个例子啊，就拿我来说吧，江南王是不是有钱有颜还有地位？可如果他不让我在外头自由的开店，非要让我跟其他的王妃夫人一般窝在家里相夫教子，你认为我还会和他在一起吗？当然不会了，我也得逃，逃不掉就毁掉他，毁不掉就同归于尽喽。宋池吓得不由得一抖，赶紧怂怂地说：娇娇你放心，这辈子我都不会勉强你，你想做什么我都全力支持。什么逃，什么毁掉，什么同归于尽啊，听听就好害怕呀。东方少主，这回虽然是勉强救回了木槿的性命，可是也留下了后遗症，他生不得气，一生气就会断气。你希望他死吗？你不想。那你想放弃他吗？你也不想。那你就只剩下一条路了，那就是好好的学习如何追爱。怎么学？我家王爷算是追爱的佼佼者，让他给你开个难得培训班，你认真学习。行，只要能得到木槿的心，让我上刀山下火海我都愿意。那倒不至于，付点学习费用吧，也不多，几十万两而已嘛。宋池一愣，他媳妇儿就那么喜欢赚别人的钱，为了赚钱将他男人直接派出去了。王爷，为嘛是难得培训班？我听说过女德，还没听说过难得，这是个啥呀？就是你理解的那个意思。不是吧？本少主要像你一般在女人面前没地位，我不要。学不学在你，学费不退。说起来，难得确实不太适合你曹帮少主的身份。你江南王的心那么黑，你说东我肯定往西。学，必须学，我势必拿到难得高分。行啊，这小子学精了。舒云川和江无望听说了什么难得班，兴冲冲的前来落井下石。宋君兰，原来你是难得代表人啊，恭喜恭喜，好徒儿。你放心，这件事也就这些个熟人知道，丢人丢不出去。来，认一认你的难得老师，这2位剧内功底也都不浅，分别当你的大师傅、二师傅。本王事务繁忙，先跟着他们俩学吧。舒云川和江无望都无语了，江回在旁边看的是直乐呵。还有江回三师傅，让你偷乐，你以为你能独善其身啊？外面这一个个的英雄人物，原来在家里都是妻管严呐。窝窝突然开始了上吐下泻，一个小娃娃难受的哭的力气都没有了。苏角角和宋池得到消息，都尽快赶回了明月院。苏角角还是比较理智的，静候着李御医的诊断结果。宋池却是不行了，看着自己儿子那么难受，他心疼的眼睛都红了，好几次悄悄地擦着眼泪。原来有多嫌弃，现在就有多稀罕。李御医诊断之后得出肠胃紊乱的结果，接着呢就开始给窝窝的肚子上扎针。窝窝竭力的挣扎，哭得几乎要闭过气儿去。宋池心疼万分呢，围着转圈子，
哎，李老头，你到底行不行呀？不行就赶紧告老归乡。哎呀，你们几个轻点，别弄疼了我儿子。你够了啊！小孩子哪里有不生病的嘛？你越是娇惯着他，他越是幺蛾子多。你听，他现在是不是不哭了？你这当娘的咋这么狠心啊？哎呀，男孩子嘛，不要太娇惯。窝窝这小子精着呢，一看爹娘不在跟前，估计哭也没有用，也就不哭了嘛。哎，小世子这是地域性的胃肠紊乱，主要是从小在江北生活，猛地来江南，他不适应这边的环境。哦，那是不是回到原来的环境他就没事了？对，3岁之后孩子体质强一些了，这个病自然而然就好了。那就即刻将他送到京都吧，让我爹娘来照看他。宋池的脸瞬间就黑了。那就安排多一些丫鬟和奶嬷嬷，再多派一些高手，将窝窝护送过去。丝毫没提孩子他娘也去，我亲自送窝窝一趟，正好看望一下父母和弟弟。宋池的眉宇微不可察地拧了一下，表面上没敢反对，心里却是将窝窝骂了几百遍，真是个小祸害。这才多大一点点呢，就要跟他抢媳妇儿了？刚才对小家伙的心疼瞬间烟消云散，只剩下醋意了。窝窝睡醒一小觉，吭吭唧唧的不高兴。小孩子一旦生病，总是想找娘亲。苏角角将他小小的一团抱在怀里，轻声哄着。窝窝完全集合了爹娘的最优基因，五官美艳，肌肤莹白，比女娃娃都要精致。这样的奶娃娃一撒娇，谁能有抵抗力呀？窝窝，来，爹爹抱抱，让娘亲歇歇啊！心里想的是，赶紧的离我媳妇儿远点。苏角角也想将儿子交给宋池，不料窝窝很是看人下菜碟儿，嫌弃的瞥了一眼宋池，小脸立即扭过去，一头扎进娘亲的怀里。哎呀，窝窝竟然都知道挑人了呢，臭小子，心眼子可真不少，一边笑得慈祥无比。你娘亲都累了，给爹爹抱抱，爹爹也喜欢你啊。直接伸手过去，强硬地抱到了自己的怀里来。小屁蛋，过来吧你！哎呦，我的小窝窝，真是爹爹的小宝贝啊，小东西，以后别总黏着你娘亲，你是男子汉，男子汉又不能娘们唧唧的。窝窝嘴唇颤抖着，快要哭了，还在忍。不许哭，男子汉流血不流泪。江二实在是看不下去了，将窝窝接过去，抱在怀里。王爷，小世子才几个月大，说这些太早了些啊。多大都是男人，男人成天黏糊着娘亲算什么呀？切，王爷不让小世子黏糊，是想你自己黏糊吧？你不是生病了？赶紧的滚回屋里歇着。江二的耳朵红了红。小病已经痊愈了。窝窝在江二的怀里找到了安全感，指着宋池狗仗人势的撅着小嘴。嘿，他太坏，抢你娘亲是不是？我们不理他，我带你去找娘亲好不好？好啊，那行，走，去找娘亲喽。你个死儿子，你到底是谁的侍卫啊？王妃去江北，你呢？也一起去？宋池赞许地看了一眼江一，不愧是他的师兄，就是脑子够用的。袁清灵贼心不死，放任角角一个人去江北，那不等于羊入虎口。袁清灵执意不纳妃，就冲这一点也不能对他掉以轻心，即便他纳了妃，也必须防着他。对了，本王随行去江北的事暂时保密。东方若真请3个师傅喝酒吃席，刚听完师傅们让他如何做，东方学生一肚子的疑问。我要是当着外人对夫人卑躬屈膝的，属下们还不得笑话死我？晚上和你暖被窝的是你媳妇儿还是属下？那肯定是媳妇儿啊。将来给你生娃的是你媳妇儿还是属下？那肯定是媳妇儿啊。所以属下说什么都是狗屁，他们啥都不能给你。是啊，有道理啊。不过我是个例外，我夫人很爱重我，我在外面还是很有面子的。我也是，毕竟老夫武功高强，夫人不敢对我横眉冷对。切，算了，我不说了。可乐的辣椒脾气世人皆知，他说也没人信呢。
东方若真刚刚露出羡慕的神色，就听到郑吉祥在不远处叫道：“舒云川，赶紧回家做饭。”来了来了。舒云川连个道别的话都来不及说呢，提着袍子撒丫子就跑了。软弱书生，没点用。你还有心思在外面喝闲酒？回家看孩子去。就说男人为什么要娶妻呀？果然呢，智者不入爱河，也想不当怂货，怎奈非他不可。谁让他就是那个欠的，缺了木槿不能活的呢？伤势很严重，随时会有生命危险。就算将来痊愈了，也生不得气，一气就断气。我绝不气他，一辈子都不气他。唉，又一个被王妃算计的倒霉蛋哟。木槿，我来伺候你吧。滚出去！回想着李玉一方才说的话，又想到3个师傅的教诲，也不纠结了。木槿，以后我都听你的，你让我往东，我绝不往西。你看着点啊，我给你滚个好看的。真就匍匐在地，打着滚的滚出去了。木槿翻了个白眼，脑子里一边回想起苏角角的点拨，既然逃不开东方若真的纠缠，不如就此让她变得顺从自己的心意。细究起来，东方若真长相真的是俊美，家里又很有钱，条件是1顶1的好，就是那个性子有一些霸道，有一些大男子主义，这都可以掰回来嘛。但愿吧。窝窝仗着身体不舒服，终于赖在了娘亲身边就寝。宋池洗完澡，看着榻上的一小团，暗暗地磨了磨牙。这晚上也霸占着他的媳妇儿，凑过去抱着苏角角亲吻，刚亲了几下就被苏角角拒绝了。孩子在呢，别吵醒了他。宋池抱着香香的媳妇儿，哀怨地说：明天你就要去江北了，我们2口子不知道要分离多久，你舍得诓我太久吗？苏角角想了一下，也是啊，自己这一去江北，不知道会耽误多久。宋狗子毕竟正是血气方刚的年纪，2人刚刚团聚，他正是需求旺盛的时候呢。今晚确实该安抚一下他的。一会儿，苏角角让奶嬷嬷将窝窝抱走了。这小家伙完全不知道，在他熟睡的时候，原来的阵地就被他亲爹占有了。第二天，苏角角起床的时候都一直在打着哈欠，出门时就看到窝窝被奶嬷嬷抱在怀里，一双大眼睛正幽怨地看着他呢。娘亲带你去看望外公外婆，好不好呀？一行人登上了豪华大船，都启程了。宋池还没下船，苏角角几分纳闷：宋君兰，你不下船吗？这船都开动了。哦。宋池装作这才想起来的样子。今早我想了想，咱们3口刚刚团聚，实在不适合再次分离，于是我就临时决定陪你们娘俩一起去京都。明目张胆的这么去，安全吗？宋池是江南王，朝廷那边一堆人都想要弄死他呢。无论多危险，我都要守护在你和孩子的身边。苏角角瞬间有些感动。朝廷前几日就给王爷发来邀请函了，匈奴进犯，都盼着咱王爷去公唱大事呢。苏角角有些无语。对战匈奴的事，我根本没想掺和，那都是镇北军的事，我主要就是舍不得你们娘俩。国家大事我不参与，我恼怒的是你早就准备去京都了吧？那你昨晚的卖惨不都是装的？为此还把小窝窝送出屋，他就那么贪呢？夫妻间的情趣嘛，昨晚你不是挺舒服的？哼，近10天。啊，不是吧？好角角，再商量商量，10天太久了，会死人的。一整天，江南王都在各种乞求，千方百计的讨价还价，终于靠着厚脸皮将10天减成了3天。苏角角就有点无语啊，这堂堂江南王将他的心智和口才都用在这点子事情上了，也是没谁了。镇北军连败3次，损失2万多军马，这次匈奴进犯实力不容小觑啊！镇北军干什么吃的？竟然连失2座城池！哎，君兰啊，
袁清林这次请你去京都商讨对战匈奴，目的就是想让你带兵出战。这一次你千万不要应允啊！那些家国大义暂时不用考虑，袁清林没安好心啊。哼，他那点子盘算我心知肚明。本王现在有角角和窝窝，绝不会再亲身涉险。大船行驶在大江上，从甲板上仰望夜空，星星好似格外的明亮。窝窝有点喜欢黏糊江二，一大一小正看着夜空的星星和月亮，一问一答，聊得似乎还挺开心的。好多星星，一闪一闪的，多好看。还有月亮，像是小船。在江面上飞的是水鸟。江二，你是不是傻呀？这小子才几个月大，他懂个屁呀！窝窝白胖的手指一转，指向了舒云川。舒云川愣了一下。嘿嘿嘿，你说这个丑八怪是谁啊？他是你叔叔。哎呀，太拗口，不好叫，你以后叫他老叔。哈哈，老鼠。没想到窝窝似乎也听懂了，也咧着小嘴坏笑起来。哎，果然啊，龙生龙，凤生凤，老鼠的儿子会打洞。这宋君兰的儿子一看就是个又精又奸的小坏蛋。江二点着头，对，他就是干啥啥不行的老叔。窝窝也是有意思，前一秒还瞪着圆溜溜的大眼睛，人模狗样的指指这里指指那里，清脆的哦着，下一秒毫无预警的小胖脸一歪，呼呼的就睡着了。哎，小孩子太好玩了，睡得真快。我今后要把小世子当做自己的孩子来疼爱。你不准备成婚了？身为王爷的近身侍卫，又有几个能成婚的？哎，你们也不容易啊。舒云川也没有深究。哎，君兰呢？不刚刚还坐在这里喝酒吗？王爷撤了，回屋了。这才什么时辰啊，就往屋里跑，真没出息。来，咱俩接着喝。你自己喝吧。怎么了？我也得回屋了，刚才可乐都给我使眼色了。嘿，怎么着？你们一个个的都跟我这儿显摆有媳妇儿是吧？我不就没把媳妇儿带出来吗？竟要遭受这种寂寞，哎，可悲可叹啊！江南王的船只停靠在运河京都码头时，无数官员在岸上迎候，场面隆重，台面盛大。这是7年前宋池挥军南下，荡平叛军之后，第一次堂而皇之的回到京都。他屹立在船头，身姿挺拔，玉树临风，引得岸上无数的女人纷纷尖叫，都传言江南王如鬼魅一般阴狠毒辣，却没有料到他竟然如此的年轻英俊。哎呦呦，了不得啊！王爷这么威武的一出场，引得女人们都犯花痴了。京都的这些女人们不会生扑吧？扑呗，只要宋池敢要，我就敢趁机换了他。正好成天睡一个男人，我也是有点够。一把将苏角角抱在怀里，有点怕怕地说：你睡够我了，这才多久呀？你就腻歪我了？你给我等着，我立马寻找禁书。他刚才不过就是说着玩的，眼前的男人这方面可是开不得玩笑，他的胜负欲强得很。哎呀，说着玩的嘛，你还当真了吗？哪能够啊，这辈子都不会腻的，你是我的大乖乖嘛。我是不是你最爱的？是，最爱你啦。本王不能让你满意了。非常满意，绝对好评。这还差不多呢。男人的心中愈贴了几分，低头狠狠地吻了一阵，心里奸诈的在想着，用这个借口再演演委屈，今晚估计能破了他定的3日禁。岸上的官员们翘首期盼，等得脖子都僵了，才看到江南王从客舱里去而复返。皇上驾到！官员们无比的震惊，连忙避让行礼。
皇上竟然亲自来迎接江南王。卧槽，不是传言皇上和江南王有死仇的吗？皇上屈尊降贵来到码头，这不是给江南王增光添彩吗？他早就得到消息，这次江南王一行人里有苏角角和窝窝。2个多月过去，也不知道窝窝还认不认识他。宋池牵着苏角角的手出现在船头，舒云川在后面小声地提醒着：袁清林那厮也来了。这是本王的王妃苏角角。明晃晃地给足了苏角角尊重和地位。身段妖娆的苏角角浅浅地笑着，自信大方地挨着江南王，显得越发娇艳玲珑，似仙女也似妖精。我的个乖乖哦，难怪皇上迷恋这个女人到了如癫如狂的地步，这又美又妖的那个男人也抵抗不住啊。袁清林遥遥地看着苏角角和窝窝，心头一片狂热，仿佛那是他的女人和孩子。他亲自出宫来这一趟，哪里是为了给江南王颜面呢？仅仅是想要早点见到他日思夜想的人。此刻的皇上是所有官员不曾见过的皇上，收敛了所有的锋芒和戾气，像是邻家的小哥哥，温润如玉。江南王自从平定了江南之后，就持有见帝王不跪拜的权利。眼前的袁清林又是宋池最讨厌的情敌，他更不想有任何的表示。江南王一路辛苦，多谢皇上体恤，不过有爱妻相伴，反而多了无数乐趣。袁清林的脸色沉了沉，视线转向苏角角。累不累？是去宫里参加宫宴，还是去苏府？宫宴什么的我没兴趣，我想直接去父母那里。袁清林点点头，满眼的顺从和宠溺。窝窝，让朕抱抱。袁清林和苏角角刚才说话那么亲密，宋池已经是心里不痛快了。听到这里，马上冷飕飕地说：孩子小，忍生。结果窝窝非常不给他亲爹面子，对着袁清林就歪了过去。袁清林熟练地将窝窝抱在怀里。哟，窝窝又胖了哟。窝窝似乎还认识袁清林呢，对着他咧开小嘴就笑了。他还认得我，窝窝还记得我。小白眼狼，谁是亲爹都认不清啊！哼。窝窝肠胃紊乱，有点不适应江南的水土，这不就把他送回来了吗？你们去参加宫宴吧，我和窝窝回我爹娘那里。那让窝窝坐我的马车，我送他去苏府。说完，直接抱着窝窝上了他的皇家马车。所有官员都噤若寒蝉，怎么也想不到皇上对江南王的儿子这么好。之前就传言皇上寝宫里养着个小奶娃，是皇上在外面偷偷生的私生子。看这个样子，难道苏角角生的是皇上的崽？我的天哪，好大的一个瓜呀！宋池气得绷着脸。袁清林什么意思？他这是想抢走我的儿子呀！行了，有人替你看孩子，你就偷着乐去吧。这一路上，你不是一直嫌窝窝碍你的眼吗？哪儿有啊！你千辛万苦给我生的儿子，我当然是爱如珍宝了。他那点子吃醋的小心思，难不成都被角角看透了？窝窝跟着他，咱们大家都能够暂时轻松轻松。一个窝窝简直是太费人了。宋池想了一下，说的也是啊，反正儿子是他的，别人乐意付出那就付出呗。宋池带着舒云川去了宫里参加欢迎他的宫宴。这场宫宴就特别的别扭和尴尬，皇上和江南王连个交流都没有，彼此还相看两生厌。其他的官员们纷纷向江南王敬酒，宋池极为奸诈，以身体不适为由，一杯酒回敬了所有人，想要车轮战将江南王灌醉的计划直接破灭了。宴会中途，皇上以出宫为由先离开了。这边兵部、户部的官员围着江南王，纷纷向他讲述匈奴对战的详细军情。几炷香的时间过去了，宋池突然意识到不对劲儿，皇上出个宫，怎么一去不回了呢？饭不吃了，出宫，回家。江南王的脸色一沉，极为有杀气，吓得所有人都不敢吭声，连个挽留都不敢。果然不出他所料，袁清林那个混蛋趁机偷偷的跑来见苏角角了。
纳妃的事你不要再劝我了，你不要我，我也不会要别人，我只能是你的人。你这辈子也不能这么孤单啊，找个真心喜欢你的女人，人生路上有个伴。除了你，我谁都不想要。我都是帝王了，还不能做点任性的事吗？这辈子如果等不到你，那就下辈子吧。下辈子你圆了我这个愿望好吗？面对着袁清林炙热又乞求的目光，苏角角怔了怔。其实在他看来，什么下辈子的都是骗人的，谁能有下辈子呀？既然袁清林给自己平和的活下去找了这么一个借口，他顺坡下驴糊弄一下他吧。下辈子啊，苏角角还要装出几分犹豫的样子，袁清林马上就紧张起来。求你了，角角，下辈子和我在一起好吗？那好吧。我不同意，绝不可以。屋里的袁清林和苏角角同时吓了一跳，宋池已经是阴沉着一张脸，将苏角角一把扯进怀里。苏角角，你怎么敢抛弃我？他的眸中既有受伤，还有害怕，就像是即将失去一切的惶恐样子。你小声点，孩子刚睡着，我哪里抛弃你了？宋池面临生死存亡之际，都淡定无畏，偏偏面对苏角角的事情上，总是患得患失，大惊小怪。你刚才要答应他什么？下辈子和他在一起。那下辈子我怎么办？下辈子你就不要我了，抛弃我了？哎呦呦，宋狗子那么精明的一个人，怎么连这种迷信的话他也相信啊？这完全就是糊弄人的嘛，他较真个什么呀？答应还是不答应，这都是角角自己的事情，他自己有决定权。再说了，刚才角角已经答应我了。袁清林，你这厮简直卑鄙无耻！我和角角都有孩子了，你怎么有脸算计他的下辈子？呵呵，最卑鄙无耻的人是你宋君兰。当初如果不是你强取豪夺，我和苏角角早就成婚做夫妻了。能被拆散的都不是真姻缘，上天注定了我和角角才是真夫妻。就你一个手下败将，根本不配和我竞争。我如果不是尊重角角意愿，不想他伤心，我早就得到他了，根本没你的份儿。你自己优柔寡断，你自己怂包，你自己无能，你痛失机会，这是你该的，就是你的命。你恶霸手段强占了角角，你就是个无耻土匪。你现在拥有的都是抢的别人的幸福。对，我就是土匪，我就是恶霸。我想要的女人，我不择手段，毁天灭地我也要得到。我可以不惜与世界为敌。对苏角角，我就是有这股子狠劲，你有吗？你技不如人，你就老老实实滚远点儿。你君子，你有风度，那你就离我女人远一点。袁清林不论是气势上还是口才上，根本辩不过宋君兰。是，这辈子你赢了，赢得彻彻底底，我输得一败涂地。我承认，所以我才祈求下辈子。宋君兰，你能不能稍微讲点理，有点同情心？下辈子你就别争了。在女人这件事上，老子从来不讲理，我也从不会有屁的同情心。我的必须只能是我的，别说下辈子，就是下下辈子、下下下辈子，所有辈子，苏角角都只能是我宋君兰的女人。袁清林被震慑的怔了怔，立刻呸，说刚才的话不作数。苏角角看着这两个男人，对于下辈子这么玄乎的事儿，就这么较真吗？就他们俩刚才那阵子唇枪舌战的，他都有点听懵了。快说呀，怎么？难道你下辈子真的不要我了？苏角角仔细一看，宋氏眼眶里竟然浮着一层水汽。靠了，他不会为了这么一点破事哭了吧？心头顿时就是一慌。苏角角连忙说：呸，刚才我的话不作数，行了吧？转过头去，用手快速地拭去泪痕，一副故作坚强的模样，有一种英雄落泪的悲戚感，还怪让人心疼的呢。你让我这里好心痛，瞧他难过成什么样了，说着心痛，却让他摸他的腹肌。好好摸啊，很有料呢。
哎呀，好了好了，我下辈子还是和你在一起，好不好？哎，别难过了。那下辈子呢？还是和你在一起。那多少辈子都和你在一起，行了吧？简直了，都要被宋君兰搞疯了，怎么就揪着这么一个小破事儿没完了呀？苏角角，你记住了，你永远都是我的，不论轮回几辈子，都是我的，我的。一边说着，却一边抬眸，得意奸诈地看向袁清林，送给他一道王者蔑视的目光。宋君兰太绿茶了。角角，你看着窝，我去送皇上。宋池说着，快速跟了出去。苏府的院子里，宋池拦住了袁清林。皇上，你看到了，我家角角只爱我一个，把你那些不切实际的妄想都收起来吧。宋君兰，你装可怜欺骗角角，这就是你所谓的真爱吗？哼，我想要的人，我管什么礼仪道德规矩，抢到了握紧了才是王道。你刚才那副虚假的嘴脸，完全就是个无赖混蛋。所以你输给了我这个无赖混蛋，就算重新来过多少次，你都将输给我。知道为什么吗？因为我比你强大，比你狠辣，比你不择手段，比你豁得出去。袁清林气得浑身瑟瑟发抖，可是他却找不到语言来回击，因为他心底清晰地知道宋君兰说的是对的，宋池才是真正的强者，最适合踏平江山的掌权者。气愤、难过、无奈、自卑、悲凉，无数情绪涌上心头。袁清林心如刀割，瞬间觉得前方的路一点点的光亮都没有了，踉跄着向外走，背影几分萧索。苏角角希望大禹朝繁荣昌盛，平安富足，因此我不和你争这个江山，我放弃了挥军北上。你要是还有点本事，就当好这个帝王，给百姓一个太平盛世。袁清林顿住步伐，既然是角角想要的，我定会尽力做到。舒云川从暗处走出来。哎，君兰啊，你真的放弃一统江山了吗？为了苏角角。借着白天的委屈，加上刚才关于下辈子的惊吓，他成功博取了苏角角的怜悯和同情。3日禁直接取消了，装可怜的江南王在榻上却丝毫不可怜，身体力行的让苏角角见识到了他的强壮。叫了几次水，沉入被褥里的时候，听到男人低沉磁性的声音：夫人可满意啊？太满意了，你要是快派营业的话，一准。虽然不太明白他说的是什么意思，可看着小脸桃红的女人，他满心满腔的自豪感。第二天的朝会主要是讨论如何对战匈奴的进犯，毋庸置疑，江南王都到了，根本不会和匈奴和谈，一定是打回去了。怎么打，谁指挥，这都是江南王最擅长的领域。所有人都认真聆听着江南王的分析，所有人都以为这次北伐一定是江南王亲自带兵，没想到本王不准备上前线，以免镇北军有将领不服，反而不利于团结作战。镇北军还有脸不服？谁不服？斩立决。对，江南王，您尽管接手镇北军，那些找茬的刺儿头，您直接军法处置，以儆效尤。请江南王接手镇北军。宋池没有表态，神情莫测。人家江南王还没争权呢，这帮子大臣已经主动将镇北军的兵权都拱手奉上了。最终江南王才勉勉强强的接手了镇北军。宋池回到苏府，角角，到时候你可以随军去北面大草原购买那边的特产，再运回江南售卖，那边风景独特，也很有看头。好主意，一边旅游一边进货。危险严肃的两军对战，在他们两口子的嘴里就轻松松的变成了出去游玩。姐姐，姐夫啊，这是我同窗托我给你的自荐信，都是想把家里的姐姐介绍给你当小妾的。这是亲小舅子吗？我谢谢你啊。
我弟弟莫不是个缺心眼子？哼，小拳子，皮痒了是不是？哦嗨啊，不是的，你们听我解释啊。说，别的大官都3妻4妾，我姐夫只有姐姐一个人，我姐夫是不是缺小妾呀？小舅子，我对你一直不错吧？你何必陷害我呀？姐夫，你不是夸我有经商头脑吗？我这就是在经商做买卖挣钱呢。那也没说让你把你姐夫卖了挣钱呀。没卖，就是借个名头，想让我转送信件的，一人收取1两银子。我就说姐夫没相中，信件直接烧炉子，好主意吧？稳赚不赔吧？今天我赚了23两呢，明天继续挣。小拳子呀，就你这赚钱的速度，何时能挣下一份家业呀？23两，这么多，儿子，你厉害呀！明天你要是多收点信，那不是能挣得更多？可不就是说嘛，明天我在学堂里再好好的宣传一下，争取收个50封信。50两啊，这么多钱啊，一天能挣到50两，咱可就发财了呀！宋池和苏角角无声地对视了一眼，都无语了。窝窝跟着这样的外公舅舅，会不会给养蠢了呀？好弟弟，你还小，费劲挣钱这种事情呢，还是交给姐姐来吧。喏，这是1000两银子，你可以先歇上个20天。我觉着为了我的安全，还是给小舅子1万两银子吧，让他歇个200天。你别光说啊，你倒是掏钱啊你！我倒是想给你啊，可我也得有钱给才行啊。我的钱都在你姐姐手里攥着呢。哪里需要200天呢？军需物品准备的差不多，咱们就该动身北上了。他还收个鬼的信啊！行了，1000两不少了，赶紧收着。我才不要送的钱呢，我就喜欢自己挣，一天几10两的挣，我开心。臭小子，你这不叫挣钱，你这叫欺诈！信不信我把你送进大牢里，让你尝尝牢饭？那牢饭好吃不？好吃不好吃另说，最起码不用花钱，免费吃饭。屁话少说，钱拿着，以后不许再打着你姐夫的旗号乱收信收钱，听到没有？哦，知道了。分我一点啊！我替阿全攒着，等你长大了给你娶媳妇儿。讲真，他这个老丈人真心是可怜呢，手里连10两银子都没有。哎，岳长，这是我的私房钱，你先拿着花，千万别让角角知道啊！500两，哎呦，这么多呀！好啊，你私房钱竟然这么多，都够偷着养好几个小妾了。我要告诉角角去。有个奇葩岳丈这么破呀？貌似他还马屁拍在了马腿上。陈氏将500两收起来之后，赏给了苏东阳2串钱。这可是额外多出来的零花钱。怎么样？我就说过嘛，让你不要给我爹太多钱，多了他都没胆子拿。隔天，皇上的丰厚赏赐就被送到了苏府，赏给窝窝一堆的玩具，还有衣裳鞋子，另外赏了1箱子的金元宝，说是寓意吉利，还能够让窝窝丢着玩练手劲儿呢。赏给苏角角几箱子的珠宝首饰，至于将要指挥北征的江南王，一个铜板都没有赏赐。苏角角唯恐他不高兴，他送的这些珠宝我要收吗？收，为什么不收？全收下。他花了钱哄我的女人高兴了，受益的还是我。趁着他开心，他还能晚上多捞点福利呢。他偶尔主动一次，都能够让他欲仙欲死。苏全看着他爹怀里咯咯欢笑的小窝窝，爹，窝窝这小子还不会花钱呢，就有一堆的财富了。哎，那些个金元宝真馋人呢，我都是第一次见，这小子财运太好了。哎，爹，幸亏我长得好看，以后我要娶个像我姐这么有钱的富婆，不用劳累就有花不完的钱了。富婆年纪太大的，都不能给你传宗接代了。简单，那就找个年纪小的富婆呗。我觉着可行。那我合适，我爹娘攒了好多钱，我年龄还比你小，只要你娶了我，我哥娶妻的钱我都给你。全哥哥，你娶我，就这么说定了。
苏全半晌才认出来江檀儿，毕竟2个人有段时间没见了，他几乎忘记了这个小丫头。说定什么说定啊？小爷宁可一辈子打光棍，也不要你。就传来了江檀儿伤心的哭声。檀儿这才多大，怎么就懂得喜欢俊秀小郎君呢？这到底随谁呀？这反正不随我，我像他这个年纪时，都没有男人女人的概念。唉，咱家这俩孩子，一个老大不小了，就是不找媳妇儿；一个呢，毛没长几根儿，已经想嫁人了。2个幺蛾子，都不正常。算了，儿孙自有儿孙福，咱俩顾好自己就行了。他们的生活随他们去吧。你也不正常，全靠药顶着。唉，我怎么如此命苦呀？身边的家人没一个省心的。晚上喝酒的时候，唉，当男人好难呢。是啊，踏上不行的男人太难了。没成想江檀儿无意中听到了这些话，一边往他娘身边跑，一边大声地嚷嚷起来：娘，我爹爹和舒先生全都踏上不行，怎么叫踏上不行？女宾那一桌顿时一片静悄悄，同餐厅的男宾那一桌同样也是静悄悄。江无望用手捂住脸，恨不得羞得钻到桌子底下去。怎么办啊？如果师父师母知道了咱俩的事儿，想想就害怕。不行，我尿急。莫怕，一切有我。这一幕被苏角角和宋池同时看入眼里，2口子都是一样的冷静。苏角角受到现代教育，对于这种事情看得很稀松平常，他就很纳闷，为啥宋池就跟没有看到一样的平静啊？你为什么不惊讶？哎，我其实本就是个冷漠无情的人，这世间能搅动我情绪的人也只有你一个。江一只要活得好好的，他和谁睡我都不在意，哪怕是和狗。这人说话也太损了吧。江无望自然是没有大碍的，醒了之后先单独和江夫人聊了聊，接着就将江一叫了进去，很久没有出来。江二在外面兜着圈子，急得直冒冷汗。王妃，王妃，还想继续王妃呜呜往下重复呢。宋池已经粗溜溜的将江二扒拉到一边了。你小子总往王妃跟前凑什么？男女有别，注意点边界。这会儿我是女人。行了，别哭了，我进去看看。宋池走进屋里，果然看到江一跪在那里，满额头的冷汗，脸色苍白如纸。江无望脸色严肃铁青，江夫人正在抹着眼泪。师父，你不会对师兄用寒冰碎骨吧？他活该，让他不思悔改。是我先招惹他的，责任都在我，不怪江儿。你立刻娶妻生子，和江儿断了。君兰，把江儿调走，越远越好。我和他绝不会分离，大不了一死。宋池正要劝上几句呢，想要彻底分开他们俩，只能用狠法子，要么阉割了江一，要么杀了江二，你们选一个吧。这么狠？身为本王的暗卫，刀尖舔血，随时都有毙命的危险。按律例，本就不该娶妻生子，让师兄给我做暗卫，难道师父师母后悔了？绝对没有。哼，王爷是割一个还是杀一个，你选吧。怎么着都要让你师父师母出口气嘛。江无望和江夫人心中都是大惊。听王妃的，那就选一个。属下愿意接受惩罚。江二撞了进来，哭得不行了。不可以，要罚就罚我吧，我愿意自尽。罚我，不许动一个，我以死谢罪。江夫人受不了了。哎呀，我不出这口气了，行不行？谁都不罚了，你们俩爱怎样就怎样吧。造孽呀！啊，王妃，不好了，可乐中毒了，快不行了！惊得苏角角心头一慌，瞬间脚下一软。别急，江九的话准头不大，我们过去看看。我走得慢，你抱我过去。可乐怎么回事啊？
走着路还和人说着话，突然就晕倒了。吐血了吗？没有。那怎么江九说他中毒了？难道是因为晕得很突然，有人猜着是不是吃什么坏了肚子，江九听了个囫囵，就自行演绎成了中毒？你小子行啊，有福气啊，有本事啊。到底怎么了？你媳妇儿有孕了，都2个多月了。我操，真的假的？最近是不是房事没有节制啊？一直就没节制过。不是他不节制，是可乐坚决不让他节制啊。以后注意了，不能再这么胡闹了。现在要开始保胎，3个月之后才能房事，也要注意力度。嘿，太好了，总算能歇一阵子了。可乐，恭喜你要当娘亲了，你有身孕了，开不开心？不开心，我不想这么早生孩子呀。江回那小子我还没睡够呢，这一怀孕得耽误多少好事啊。苏角角和江回都没有说话。君兰，你怎么让牛胜家的臭小子来当副将？你忘了他对苏角角的心思了？哼，我是那么小气的人吗？你觉着你不是吗？牛怀文是个不可多得的将才，从小就由牛胜亲自教导，文武兼备，也算是少年英雄。有他配合江一，可谓是强强联手，事半功倍。可我看他对王妃的心思强烈又执拗，重大军令在身，相信他能拎得清。本王能重用他，也彰显本王的心胸宽广。那不是牛怀文吗？他和咱们会合了。只见牛怀文一身的紧身军服，箍得他肩宽腰细，英姿勃发，英俊的脸庞完全不随牛胜。他剑眉星目，面皮还白净，大家都以为他会先过来向江南王刷个脸，全都静候着他。谁曾想他骑着马就那么直愣愣的从旁边擦肩而过，直到来到了后面华丽的马车旁，才堪堪停住。那马车正是苏角角乘坐的，宋池和舒云川都是微怔。呀，那小子去纠缠王妃去了，他贼心不死啊！他目光很深情，他对着王妃笑了。王妃？哎，牛公子，你这么快就从江南赶过来了？啊，为了早点赶到，我日夜兼程，都未曾休息。这么辛苦啊，快点去歇歇吧。这附近的柿子特别好吃，又甜又糯，我专门给你摘了几颗熟透的，你尝尝。谢谢你啊。北关外不比江南气候温润，你要多注意保暖。宋池遥遥地看着，将醋意暗暗地压了下去。舒云川，怎么办？我后悔了，想把姓牛的这小子打包丢回江南去。嘿，你要彰显你江南王的宽广胸怀嘛，人家是文武兼备的少年英雄，你不能太小气。这小子哪里是来打仗的，分明是来向女人献殷勤的。你损招那么多，脸皮又厚，你不会让他晚上给你守夜，你狠狠地疼爱你媳妇儿，让这小子呕死？好主意，你小子可算顶点用了。江二侍卫，你是有什么话要对在下说吗？你看出来了？有话就请直说。那我就说了，你为啥总是往我们王妃跟前凑？你就不知道避避嫌吗？他的行为这么明显吗？他已经用心掩饰过了呀。我没有啊，我就是正常的关照一下同行的人，我一视同仁的。我的天，你这话骗鬼去吧？你以为大家都是瞎子吗？还他妈一视同仁，我咋没见你对别人同仁过？你给我送过柿子，送过烤鱼，送过洗澡水吗？我没有别的意思，那我以后注意点。话说，你不是已经和2个丫鬟成了事儿吗？你不用否认，我家一哥当时就在屋外监督着呢。牛怀文脸色一沉，那令他倒胃口的噩梦再次浮上了心头。你提这作甚？你都碰了别的女人了，你怎么还来缠着我们王妃？你要是个清白之身，还能蹦跶蹦跶。你都脏了，你就没有资格靠近我们王妃了。你不知道吧？我们王妃这方面有洁癖，你瞧我们王爷都被治得老老实实的。牛怀文的呼吸渐渐加重，脸色难堪，情绪有些激动。他碰了2个丫鬟，他脏了。
可这是他愿意的吗？如果不是江南王用权势逼迫，他也不会失去清白啊。即便你不提王爷的这份恩情，我也会铭记于心的。完了！我发现个大秘密，那个牛怀文对咱们王爷心怀仇恨。你先去沐浴，我去就来。牛怀文果真有不甘和恨意，那此人就很危险，他随时都能被敌军收买。要不现在就撤了他的军职，将他打发到黔南去。哼，如果不是牛胜的面子，他早就没命了。这小子胃口还挺大，觊觎不该觊觎的人。先不管他，本王倒要看看他能翻出什么花来。回到苏角角的卧房里，一阵香气扑鼻，刚刚洗完澡的女人披散着如瀑布一般的墨发。过来啊，坐马车一天，我这腰背都酸死了，你来给我按摩按摩。说着，他已经趴在了床铺上。宋池屁颠屁颠的过去，坐在他旁边，认真的给媳妇儿揉着后腰。本来还想要按照舒云川的主意，今晚狠狠地疼爱他一番。现在知道牛怀文的心思诡异，这个路也不能走了。让牛怀文听到苏角角那勾魂的声音，他不得更疯。所以说，舒云川就是个废物点心，馊主意篓子。可他确实是有一点忍不住，要不就轻轻的来，动静小点儿。打定了主意，宋池的手开始不老实了起来。其实还有个更解乏的法子，保证角角很喜欢，要不要试试？女人没有回答。角角，宋池凑近了去看，发现苏角角已经睡着了。我的角角呀，你可真是太可爱了。一站不远处的树林里，他恨江南王，也恨他爹，为何要强迫他要了那2个丫鬟？他同时更恨自己，恨自己不够强大，连个反抗的能力都没有。有夫之妇怎么了？他是真心喜欢他的。去黔南的途中，他生无可恋，几次想要自杀。唯一痴爱的女人，他永远都得不到的。他活着还有什么意思？当他得到了任职北征军副帅的消息时，他的那颗心瞬间又活过来了。阿全，你这是怎么回事？谁欺负你了？同桌们联手揍我。袁清林瞬间暴怒，谁这么大胆，竟然敢欺负他小舅子？哦不，欺负窝的舅舅。在京都天子脚下，还有人敢欺负你，无法无天了。阿全，跟朕去宫里住，让御医给你治伤。苏全本来不想去的，可想到家里有个纠缠自己的江檀儿，立刻眼睛亮了。我去宫里，总没人欺负我了吧？放心吧，有我罩着你，没人敢惹你。那赶紧走，去宫里住。哎呀，怎么觉着皇上像咱家女婿一样啊？闭嘴，不敢瞎说。哎，他怎么当初没有再多生一个女儿出来呢？你同窗为什么揍你？不就是骗他们送信吗？他们知道真相了，要追回钱，我不给，他们就联手揍我。等到袁清林得知了所谓送信的前因后果，禁不住愕然。稍微想想，宋池被小舅子摆了一道，给他积极的送小妾，就觉得很解气。阿全，你放心，明天朕亲自去你学堂一趟，替你出气，也让他们都知道你的靠山是皇上。打我没关系，那想把钱要回去，不想。小舅子属貔貅的，贪钱的样子和苏角角几分相似，好可爱呀！这些如果都是他的家人，该有多好。我们纳仓国如果出手拦截匈奴，他们今后断不会经常侵犯大禹朝。对付游牧骑兵，你们不在行，我们纳仓国却驾轻就熟。哎，你们纳仓国确实处于大禹朝和匈奴人之间的天然屏障。纳征王子说的结盟当然是个好提议，但是你们的条件我们不同意。挨着纳征王子的一个年轻女孩傲慢地说道：本公主屈尊给江南王做侧妃，你们还有什么不同意的？本王在家里不当家，大小事一律都听王妃的，是个彻头彻尾的妻管严。别说纳侧妃，就是买个丫鬟进府，
本王都说了不算。江南王英雄盖世，所向披靡，被誉为战神。你说这些话，一听就是骗人的。王爷是没瞧上本公主吧？实话实说，确实是。你长得实在是太难看了。那秦公主愣了一下，瞬间气得脸色通红。本公主被赞为草原第一美人，我不信江南王妃能比我美到哪里去。那秦豪迈的话刚刚说出来，满屋子同时发出了冷嗤声，尤其的统一。哎，他不过就是说句话，他们大禹朝的这些人至于吗？你们吃什么吃啊？我又没吹牛，我说的都是真话。本公主就是草原第一美女。为了显示气势，他还故意放出蔑视全天下的目光。结果下一秒，那秦公主的嘴巴就嘎巴一下张得老大，眼珠子瞪得溜圆，整个人犹如被电击了一般，干脆僵在了那里。妹妹，你发什么呆呢？怎么了？他所有人一起转头看过去，就看到门口站着盈盈浅笑的少女，媚色天成，雪肤红唇，一双湖水一般的眼睛，勾魂摄魄，几乎能溺死人。噌的，那中王子猛然就站了起来，双目发痴。仙子。大家好啊，我是不是来的有点唐突了？打扰到你们了。宋池连忙站起来迎过去。角角，这么巧啊，你也在这里用饭啊？今天逛街开心不？有没有选到满意的货物呀？累不累啊？渴不渴？饿不饿呀？那真王子和那秦公主忍不住一起晃晃头，用力地眨巴了几下眼睛，以为自己眼睛有问题了。这江南王前后变化不叫大，而是完全变了一个人。哼，那秦公主，你不是要见我们王妃吗？喏，这位就是王妃苏角角。见过王子公主。那真的脸瞬间就红透了，一副心荡神怡的涣散模样，咧着嘴傻笑，只会嘿嘿嘿嘿。宋池冷冷地扫了那真一眼。那秦公主啊，王妃人就在这里了，你不是要比试美貌吗？比呀比呀。本以为那秦公主会恼羞成怒，或者是自惭形秽，可是令人万万没有料到，她和她的哥哥一样，脸耳通红，一双麋鹿一般的眼睛，深情款款的一眼一眼的看着苏角角。我这种样貌哪里敢和王妃相比？我刚才的话你们就当放屁。对，他放屁。为了两国交好，我自请给王妃做贴身奴婢。宋池觉得却很突然，感觉有点不对劲呢。舒云川心道，这难道就是传说中的不战而胜，靠脸取胜？苏角角也有点懵，以为多了个情敌，没想到多了个奴婢。这宋池微微拧眉，立刻察觉到了情敌的气息，别管是男的女的，觊觎他家角角的一律都退。本王子不同意，要想两国交好，请王爷把王妃送给本王子。苏角角目瞪口呆，孤勇者。江南王的脸瞬间就黑了下来，一双眼眸满满的都是杀气。本王子还未曾娶妻，我娶你做王妃，今后那苍国的国王就是我，你就是王后。没有那苍国。王爷说什么？本王先灭了你那苍国，再收拾小匈奴。不过一个女人，王爷你至于？在本王这里，王妃一人抵得过这天下，这江山。夜晚到来，宋池刚刚沐浴完，好容易这样求那样求，成功的求到了榻上，就听到院子里一阵的呼喊声：王爷有刺客！斩了！这斩不得呀，刺客是那苍国的那秦公主。那就先关押起来，明早再审。说完转身压住了娇美的小女人。别理他们，净添乱，咱们接着来。那秦大晚上的跑来做什么呀？我觉得他不单纯是来当刺客的。好角角，别管他如何了，天色很晚了，歇着吧啊。
他的蝎当然不是普通意义的蝎了。去审审那秦公主，我很好奇她此来的目的。苏角角压着男人的小腹，直接爬出去。宋池心想着，今天迪恩斯想要弄死那秦，等着灭国吧。哎，宋君兰的话绝不是说笑。大禹朝的皇上都抢不过的女人，你敢动心思？王子啊，哦，过几天就不是王子了。那征啊，趁着还有几天好日子，赶紧的吃点喝点吧。那征人都杀了，是来谈合作的，这怎么谈着谈着就成了灭国了呢？王兄，你刚才为什么不同意我的条件？都怨你，害我和那么美的王妃失之交臂。哪有妹妹和哥哥抢女人的？这话应该我说，我好容易看上一个女人，你当哥哥的为什么要和我抢啊？喂，两位，提醒一下，都要灭国了，操心点正事儿吧。这一个个的比他还不靠谱呢。毕竟那晴是一国公主，咱们也不好对她太过于苛待，是不？结果苏角角看到那晴时，还是被吓了一跳。这长夜漫漫，属下本来是准备用它伺候一下那晴公主的。我谢谢你的伺候，无福消受啊。将就，公主毕竟细皮嫩肉的。对啊，所以属下没有苛待她呀。一见到苏角角，刚才还垂头耷脑的那晴瞬间就来了精神头。王妃，你是来解救我的吗？那晴无以为报，愿意为奴为婢，伺候在王妃左右。宋池的手气得一点点攥紧了。大晚上的，你来我住处做什么？当刺客？我当然不是刺客了。我也觉得你不是。那你是来做什么的？我是想偷看王妃洗澡的。宋池一惊，那秦公主，不要开玩笑了。我没开玩笑，我说的是实话。我就想偷看王妃洗澡。咱们都是女人，偷看洗澡什么的也没什么意义啊。你到底为什么来？我说的就是实话。看了王妃身子，我就要为王妃负责，我就可以给你终身为奴了。苏角角突然就觉得这个公主脑子是不是有点毛病啊？怎么就这么喜欢给人家当奴才呢？哼，竟然存有如此龌龊心思，拉出去斩了。斩什么斩？人家是个娇滴滴的公主。王妃错了，那晴一点也不娇滴滴，我非常的强壮，一定能伺候好王妃。宋池心里一声咆哮，差点亲手当场劈死这个女人。在苏角角的劝说下，宋池放了那晴。王妃，那晴真的很强壮，很强壮。就你那小胳膊小腿的，也配叫强壮？你有九爷我强壮。你算个什么，臭男人！老子一点也不臭，天天有洗澡，你才臭，你才臭。夜深沉，今晚江南王就和强壮较上劲儿了。本王强不强壮？强不强啊？苏角角都累得睡着了，还下意识地敷衍地嘀咕着：“强，很强。”郊外的树林里，牛公子，你果然赴约了。你是谁啊？我是谁不重要，重要的是我能帮着牛公子抱得佳人归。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呵呵，别装了，牛公子，你亲手杀了那2个丫鬟，难道不是恨意滔天吗？这个世道，想要什么就必须狠毒抢夺才行。我可以帮助你得到苏角角，助你们俩双宿双飞。江南王不好对付，只怕我想要的你给不了。这里是北关，不是江南。镇北军里有我们的人，只要你配合，计划肯定万无一失。后宫的偏僻角落里，一个2岁多的男孩子奔跑着，脸上带着幼童的天真。苏角角的儿子凭什么成天混在皇宫里？他根本就不是皇上的孩子。裴耀祖1年之前去世了，只剩下了裴夫人和裴雨桐娘儿俩作伴。苏角角的儿子凭什么活得这么好？我要让他有来无回。我的好女儿呀，你又要做什么呀？经历了这么多，
裴夫人早已看透了袁清林的狠毒和凉薄。自从丈夫去世后，她早已没有了过去的趾高气扬，只想着能够活下去就好。雨桐呀，你听娘的一句劝，别再对皇上存有心思了。本来咱们就属于寄居在宫里，咱们家福儿和皇上又没血缘关系，皇上喜欢宠爱谁，就由着他去呗。如果不是苏娇娇，表哥才不会对我那么冷漠无情，这世间就不该有苏娇娇这个人。雨桐呀，那都是过去的事儿了，现在你有了福儿，就别想这些乱七八糟的了。可是在那些大臣们的心里，福儿是皇上唯一的儿子，只要皇上不成亲，我们不说明，福儿将来就是名正言顺的太子，继承皇位的唯一皇子。唉，皇上暂时没有成亲，是因为他根本没把福儿当回事儿。皇位一事，怎么也不可能给福儿呀，你清醒清醒吧，雨桐。母亲你放心，我又不傻，做事情才不会莽撞呢。有一种杀人方式叫做意外，只要精心设计，苏角角的儿子就能悄无声息的意外死亡，还牵连不到我们的身上。我妹妹性情刚烈，一根筋，她认准的事情绝不会回头。她今天都自杀了2回了，命悬一线，现在奄奄一息，就请王爷答应我的请求吧，就让纳琴给王妃做婢女吧。你们纳仓国的公主爱死死爱活活，关本王何事啊？想混到王妃身边，绝不可能。婢女就婢女吧，省了2万两黄金，挺值的。就是啊，人家又不是给你当小妾，你至于这么防着吗？只要王爷答应纳琴的请求，我愿意赠送贵国500匹战马。哎呀，这可太好了，君兰啊，这简直是稳赚不赔的买卖呀！王妃真厉害，刷个脸就能不费1文钱，还能倒赚500匹马。他说一句，那征的脸色就臭一层，都怨他那个任性的妹妹。这可倒好了，自己国家出兵帮着大禹朝，还倒贴过去一个公主，外加500匹马，就没见过这么贱嗖嗖的谈判。更绝的是，本王坚决不同意。人家江南王竟然还嫌弃上了。王爷，王妃已经同意了，让纳琴公主做奴婢。什么？就刚才纳琴公主带着王妃去逛街，不仅挡住了一匹疯马，还抱着王妃躲到了安全地带。王妃觉得她很有能耐，就同意了。纳征王子，这就是你所说的命悬一线，奄奄一息？多亏有你们俩在，我才避免了受伤。你们俩的衣服都弄脏了，要不要去换一下衣裳？不用。本来我还想自己也顺便换上一身衣服的。我觉着还是去换一身干净的比较好。我也应该换。3个人去了3个房间换衣服。纳琴换衣服的速度堪称是秒换，比男人都凑合。他换上新衣服，蹑手蹑脚的来到苏角角的房间门口，正准备从门缝往里面偷看呢，发现旁边还有一个人。那人同时发现了他，转头和他四目相对，竟然是牛怀文。是你？你竟然想偷看王妃换衣裳？你这鬼鬼祟祟的，是你想偷看王妃吧？果然登徒子的色念头都是一样的。牛怀文接着出掌击向了纳琴，纳琴也不是娇小姐啊，上前就和他扭打在一处。苏角角换好衣服出来后，发现牛怀文和纳琴都在门外几丈外等着他呢，一起对着他露出笑容。你们俩的头发怎么这么乱啊？王妃，这里的特产奶酥特别好吃，可以运回江南售卖。真的？不会就是奶酪吧？如果能够存放很久，真的可以运到江南卖。牛公子，你的脑子真是灵光，好聪明啊！被夸赞的牛怀文低头勾唇浅笑，那副羞涩文静的样子和刚才与纳琴对打的时候截然不同。切，真是个伪君子。姓牛的，把你对王妃的龌龊心思给我收一收。哼，这话应该我说吧？纳琴公主，你最好离王妃远一点。苏角角走了过来，
你们俩聊的倒是挺开心的。是呀，随便聊聊。累了吗？不如去茶楼歇歇吧。哼，这个姓牛的好恶心啊，这么善于伪装，明明心思不纯，偏偏在王妃的跟前装得那么纯情温柔。结果苏角角没有看清地上的苔藓，滑的一个趔趄。哎呀，脚崴了。王妃，快先坐下，给我看看。抢过去也握住了苏角角的脚踝。牛大人，还是我来看吧，你毕竟是男子。在下懂得正骨，还是我来吧。本公主也懂，让我来。你放手！你放手！喂喂，是左脚，不是右脚。这俩人争都没有争对脚。那琴和牛怀文同时去抢苏角角的左脚，苏角角却将脚往裙子底下一缩。我觉得骨头应该没事，就说普通的崴了一下，歇歇应该就能好了。你们俩都不用看了。那王妃不要走路了，我背你回去。哼，有本公主在，轮得到你？王妃，我背你回去。两个人又开始争抢背人的权利，最终不得不一起退让一步。王妃，请您的暗卫将您背回去吧。属下可不敢，属下已经让姜四迅速去通知王爷了。谁敢不经王爷的同意触碰王妃啊？他又不是笨蛋，他还是想保命的。话音刚落，江南王已经用轻功落了下来。角角，你怎么样？伤得重不重啊？没大事，就是扭了一下。宋池将女人打横抱起来，冷飕飕的目光掠过那琴和牛怀文。夜深沉。牛公子，你可想好了？牛怀文回想到白天的事情，他想要抱一下喜欢的人，都处处掣肘，还有江南王独占性的抱着他，心头一凛。需要我做什么？明天江南王将速整镇北军，你将毒药下到镇北军的餐食里，然后烧了粮草库，我们的人就会趁乱杀了江南王。那我有什么好处？江南王一死，镇北军只剩下你统领，届时匈奴会佯装败于你，你将大胜而归，无上荣耀。至于苏角角，她男人都死了，你趁机得到她，她一个女人也只能委身于你了。成交。你再捣乱，我可就不忍着了。这会子给他洗澡已经够让他煎熬的了，偏偏他一直哀哀怨怨的声称脚疼，害得他又不忍怎么样他。可他偏偏不老实呀，故意将他的衣服都打湿，还用膝盖过来蹭他。脚受伤了可不妨碍做别的。会牵扯的疼，你舍得？小兵们就送进来了饭菜，几个人默默吃饭。牛怀文，你为何不吃饭啊？牛怀文怔了一下，捂着肚子，皱着脸沉吟着。我肚子不舒服，先出去一趟。饭后几炷香的时间，士兵们纷纷是疼得满地打滚，气息奄奄。宋池和江一武功高绝，意识到不对劲儿时，脸色同时冷了下来。江一，你有没有察觉不对？饭菜里下毒了，我的内力使不出来了，我也是，而且头晕。江一的话刚说完，就有7、8个人闯进了营帐。江一一面用仅剩的力气拔出剑，护在江南王的身前，一边质问道：“什么人敢擅闯王爷营帐？滚出去！”大头的男人围着面巾，闻言愣了一下，接着就哈哈大笑起来。你们全都中了毒，全都是任人宰割，还敢对老子大吼大叫？你是何人？为何蒙着面巾，都不敢用真面目示人呢？难不成是个丑八怪？你们都死到临头了，还有心思取笑别人？说着，他一把扯去了脸上的面巾，露出了他的真面目来，竟然是镇北军的一个副将杨成武。哼，原来是你，杨成武是吧？你是匈奴的暗线。哼，是不是还重要吗？
江南王，恭喜你，今日将要命丧我手。刚要落下大刀，斜刺里一把长鞭飞来，卷住了他的刀，嗖的一下就给卷飞了。杨成武吓了一跳，转头去看，却发现营帐门口站着牛怀文。这，牛公子，你是不是糊涂了？我们才是一伙的。我若不假意投诚，又如何能彻底炸出镇北军里的内奸？什么？牛怀文，你丫的还是男人吗？江南王夺走了你的女人，还害得你被丫鬟侮辱，你不报仇还算什么男人？我虽知情，但我不迂腐不糊涂。至于你听说我受辱之下杀了2个丫鬟，那都是编造的谎言。那2丫鬟还在牛府好吃好喝着呢。你怎么会？这就是王妃所说的我需要立的人设，存在我这样的人设，才能引出来心怀不轨的人。跟这个死人废什么话？来人，将所有叛徒拿下。牛怀文，事情已经完成，今后你不用再在王妃跟前扮演痴情了。啊，那不是扮演，那是我真情演绎。宋诗心道，他就知道牛怀文这小子对苏角角的心思仍旧放不下。这小子，行了，就让他空挂念去吧，反正他也得不到苏角角，就让他眼巴巴干看着，熬死他。大家聚在一起，听说了苏角角的这个计划，大家的神色各异。奶奶的，得亏没娶苏角角，这种女人太可怕了，心眼子忒多了，可怕。那晴双眼冒着红心，花痴的看着苏角角。我好佩服王妃，王妃，你是我见过的最好看、最可爱、最聪明的女人。该死，这个女人抢走了她想说的话。等你们见了她弄出来的武器，会更惊讶。宋池看了看大家艳羡的目光，尤其是那晴和牛怀文倾慕的深情目光，很有独占欲的伸出胳膊，将苏角角搂进怀里，当众低头亲了亲苏角角的脸，然后显摆的看向大家，就差说出那几个字：女人，我的。要说对战匈奴，这对于咱们来说都不在话下。匈奴人是游牧民族，他们聚成沙堆，散成沙砾，最麻烦的不是对战，而是防守。是的，就算这次打败了他们，过一阵子他们缓过来之后，不定什么时候就又杀过来了，就像是苍蝇，很烦人。我问一下，咱们有没有长城啊？那是什么？嘿，那应该就是没有了。我想到了一个长久防御匈奴的好法子，借用物理工具，轻松的运送大石块，然后用上我的水泥，咱们快速的建一道水泥版的长城。皇宫里大家都对苏权和袁清林的关系猜来猜去的，这非亲非故的，怎么就宠成这样呢？小窝窝，窝窝宝贝，饿了没？朕来抱抱窝窝。袁清林一愣，鹦鹉都学着自称朕了。小窝窝，想舅舅了没有？见过皇上。一声皇上，将袁清林从美梦之中惊醒过来。阿全回来了，今日在学堂可开心啊？开心，被众人众星捧月一般，哪能不开心呢？阿全先去洗漱一下，顺便换身衣裳。是啊，你舅舅身上太脏了，洗干净了再来抱你，好不好？你想去御花园看鱼吗？那我带你去。袁清林抱着窝窝，一大一小聊得还挺开心的，站在池塘边观赏着里面肥嘟嘟的锦鲤。这要是你娘亲在啊，一准想要将这些鱼都捞上来吃了。你简直是我心目中最聪明的女神。这个公主怎么老是抢她台词啊？江南王，我们纳仓国请求归到长城以礼。哦，你想受到我们大禹朝的庇护啊？行啊，每年朝贡吧。朝贡也愿意。
早就怀疑自己的谈判能力了，现在可好，不仅白白的帮着人家出兵打匈奴，还把自己变成了附庸国，开始朝贡了。关键是自己坑着自己，自己竟然还特别的开心。王爷，突降3只神兽。神兽？老天爷啊！传说中的神兽，他们有幸能见识见识了？他们哪里知道，他们万分敬畏的神兽差点被江南王给嘎了蛋啊！姐，是我啊！小犬子，姐夫啊！我说小犬子，你好好的飞过来做什么？这3个还挺听你的话的，怎么就都被你折腾来了？哎呀，他一路餐风露雨的赶过来，先让他歇歇再问话吧。哇，那个就是凤凰吧？近看长得真是震撼呀！你不在屋子里头歇着，跑出来做什么呀？我听见神兽来了，就算疼死了也要来看看呀。你可以让李玉一给你配个什么药剂，到时候用上就……江二懵了几懵，这才明白王妃说的是什么。君兰，终于等到了苏角角画的新武器。舒云川，你很闲呀，没事少往角角跟前凑。我是为了制作新武器啊。什么武不武器的？本王的女人何须操这些心，受这些累啊？这时候，门外袅袅挪挪的走进来一道妩媚的身影。宋池眼皮子一跳，连忙改口道：我家角角能力非凡，是女中豪杰，我支持她做所有事。宋君兰，你牛逼啊！你前后脸变得真叫一个快。苏角角听着男人暖心的话，露出开心的笑容。也不算是什么很厉害的武器，只是为了有效防备匈奴人，让他们投鼠忌器。非常厉害，可以埋在地下。有你什么事？又不是你的想法。接着转过脸，角角，你接着说。感情只要有苏角角在宋君兰这里，别人都不算人了，是吧？这个武器呢，叫做地雷，与手雷的威力差不多，只要有人踩上去，就会触发爆炸。我准备在长城的外面埋上1圈的地雷，只要匈奴人靠近长城，就会被炸飞。同时呢，也给长城上面的守卫提了醒。哇，好厉害呀，王妃，我好佩服你啊！你简直是我心目中最聪明的女神。这个公主怎么老是抢她台词啊？江南王，我们大仓国请求归到长城以礼。哦，你想受到我们大禹朝的庇护啊？行啊，每年朝贡吧。朝贡也愿意。早就怀疑自己的谈判能力了，现在可好，不仅白白的帮着人家出兵打匈奴，还把自己变成了附庸国，开始朝贡了。关键是自己坑着自己，自己竟然还特别的开心。王爷，突降3只神兽。神兽？老天爷啊！传说中的神兽，他们有幸能见识见识了？他们哪里知道，他们万分敬畏的神兽差点被江南王给嘎了蛋啊！姐，是我啊！小犬子，姐夫啊！我说小犬子，你好好的飞过来做什么？这3个还挺听你的话的，怎么就都被你折腾来了？哎呀，他一路餐风露雨的赶过来，先让他歇歇再问话吧。哇，那个就是凤凰吧？近看长得真是震撼呀！你不在屋子里头歇着，跑出来做什么呀？我听见神兽来了，就算疼死了也要来看看呀。你可以让李玉一给你配个什么药剂，到时候用上就……江二懵了几懵，这才明白王妃说的是什么。王妃，你都知道了？我什么都不知道。江二总算是找到了一个可以分享的人，禁不住感慨万千。唉，这真是痛并快乐着呀。苏角角的嘴角抽了抽，真想给自己几个大逼斗。我让你嘴贱，非要跟人家开启这个话题干嘛呀？哎呀，他可不能再聊下去了，他会不由自主的展开画面的想象。好腐啊！那情和那争这会子一直都像是吓呆的哑巴。哇，真的是神兽哎！神兽好大呀！哥，我看到了，这个凤凰是公的。那个4个蹄子的也是男的。为了神兽健康，都拉去阉割，
省得到处聊骚。哎呀，人家三只现在都挺好的，别割了。好，都听角角的。你小子不在京城读书，跑来北关干什么呀？你要是说不出个所以然来，打烂你的屁股！姐姐，皇上快不行了，他要死了。你这孩子，这么不吉利的话怎么敢乱说啊？袁清林他病了吗？不是病了，他是为了救我被树枝砸得重伤，血都快流尽了。玉玉说他快死了。救窝窝，到底怎么回事？他讨厌的那个情敌竟然为了救他的儿子而生死未卜，这就很矛盾呢。苏全将具体的经过讲了一遍。小林哥哥一直都对我很好，这次又是舍命的救了窝窝，他都快要死了。姐姐，你回去见他最后一面吧。一激动，苏全再次叫出来原来的称呼：小林大夫，小林哥哥。宋池狠狠地眯了眯眼，想反对，可他忍住了。此刻他没有资格左右苏角角的决定。我们马上回京都。宋池的心口一酸。好，我陪你去。他有点怀疑袁清林伤重的真实性，这边的战士还很紧张，匈奴人肯定是不会善罢甘休的，势必会反扑，你不能离开。这边有江一和牛怀文坐镇，出不了什么差错。不行，你是指挥官，你必须要守在这里，稳定军心。宋池想要再争取一下，可是怕媳妇儿的男人没那个胆子。舒云川看着宋池那副明明很吃醋，但还是要强装大度理解的样子，憋笑憋得脸都扭曲了。王爷，下官请求同行，保护王妃。想屁吃呢？君兰怎么会让你跟着去？坐下吧，坐下吧。允了。允什么允？你同意让这小子跟随在苏角角身边？注意安全，多关注一下皇上的病情。舒云川拽着宋池去了个没人的地方，操心地说：君兰啊，君兰，你今天糊涂了，怎么能让牛怀文那小子黏糊在苏角角身边呢？你就不怕他趁机谄媚，使用美男计吗？牛怀文去了，反倒能监督袁清灵。情敌见情敌，他们俩彼此抗衡，谁都别想耍花招。在算计人这方面，宋君兰果然是无人能超越。事不宜迟，饭后没一会儿，苏角角简单的收拾了一下必需品，就准备登上萌萌的后背。眼瞅着牛怀文先上了萌萌的背上，向苏角角伸出手。三只神兽总不好让另外两只一直空跑，不如角角换个做做。苏角角眼睛一亮，这个主意好。好个奸诈的江南王，谈笑间轻松就破坏了我和苏角角单独相处的好机会。哼，年轻人，你还是嫩了点儿。三只神兽飞上了天空，宋池仰着脸久久地看着天上。别看了，都没影了。气死我了，气死我了！香香的媳妇儿就这么走了？袁清灵那厮如果是装病，老子非把他打成太监。牛怀文也躺下了，结果身子下面有一团隆起，惊了他一下。纳清公主，你怎么在这里？我亲爱的王妃呢？再敢说一句亲爱的王妃，我就把你丢下去。那就心肝王妃，宝贝王妃。班大人，全少爷把皇上的心上人拐来了。甘春心道：好嘛，得亏皇上没听到，否则这小子要升官发财呀。王妃，你来得太好了，皇上一直昏迷不醒，下官都不知道该如何是好了。走，我去看看。牛怀文寸步不离，就跟在苏角角的身后。果然如同宋池所料，牛怀文确实是提防着袁清林，唯恐这是袁清林搞的一出苦肉计。苏角角将窝窝抱在怀里，好窝窝，不哭了，娘亲来了。小家伙似乎又胖了一些，掂在手里都有点坠手了。看来袁清林是挺会带孩子的。窝窝放心吧，他不会有事的。牛怀文用内力暗中探查了一番，发现皇上气息奄奄，这才确定这个人没有在演戏。万春，将御医叫来，你再把当天的情况详细的说一遍，不要放过任何一个细节。下官已然为皇上止血，伤口消毒包扎，
可不知道怎么回事，皇上就是醒不过来，而且身体情况一日比一日差。给他喝的药都有什么功效？提神补气，补血固本。伤口在后脑勺，止住了血，为什么却迟迟不醒来呢？难道是他脑部有血块堵塞，压迫了脑神经？御医，你可会针灸？下官会的。那你可会去瘀的针法？好，下官擅长。那好，你马上给皇上施针。是在前胸施针吗？后脑勺。扑通一声，御医吓得接着又跪下去了，眼睛瞪得像是铜铃，厚嘴唇一直在颤抖。后脑勺，使不得呀，会要命的。我怀疑是有血块堵在了他的脑袋里，这才会导致他日渐虚弱，一直不醒。我们给他外部施针，将血块化瘀，没有东西在里头压迫着了，他应该就能够慢慢的好转了。使不得呀，这脑子最为娇贵，一着不慎，可能就无法挽回啊！下官不敢，万万不敢啊！太医院里面还有比他医术更加高明的人吗？一点都没法和李御医相比，那家伙就艺高人胆大，不管他说什么，他都敢下手一试。他已经是水平最高的御医了。来人，将他的妻儿老小一律处死。啊！求贵人开恩呐！现在你按照我说的，给皇上施针取瘀，你的家人就会平安无事。可是没有可是，皇上一旦有个什么三长两短，算在我头上，连累不到你。话都说到这个份上了，你如果还优柔寡断的，立刻就让你的脑袋搬家。御医求助的看向班春，希望他能够阻拦这个疯女人的行为。没想到班春用力的点头，一切全听王妃定夺。这些人一个个的都疯了呀！皇上此生唯一爱的人就是苏角角，就算苏角角决策失误，想必皇上死在他手里也是很幸福的吧。窝窝正玩得开心呢，突然察觉到有一道火热的视线看了过来。他敏锐地看回去，发现旁边有一个高大的英俊男子，正痴痴地看着他的小爪子。窝窝的小胖手又在 Q 弹上抓了抓，然后咧开小嘴，对着那个男人笑了。接着，窝窝就看到了神奇的一幕，那个男人的鼻孔下面躺下来2条血虫子。苏角角刚刚安排完御医，发现牛怀文急匆匆地走了出去，一只手貌似是捂着口鼻，背影十分狼狈。难不成牛怀文心疼袁清林，心疼到哭了？被苏角角一吓唬，御医也是豁出去了，已经能够平心静气地给袁清林后脑勺施针。苏角角坐在旁边凳子上看着，窝窝呢就坐在他的怀里，乖巧的不像话，一双大眼睛咕噜噜地转着，一会儿看看床上的人，一会儿抬脸看看自己娘亲。牛怀文在井边用凉水洗脸，暗暗地提起内力，努力将体内的邪火压制下去。我好羡慕窝窝呀，他都可以摸，王妃身材太好了，好想拥有。一字字一句句，完全将他的隐秘心思都说出来了。不许污言秽语，再无所收敛，我就将你扔进井里溺死。切，我说出我的心里话怎么了？不像你虚伪，心里想的不知道有多龌龊。我才没有。那琴鄙视的目光往他的腰下扫了扫。有没有？你兄弟很清楚。牛大人，调查的如何了呀？那个树枝断裂的位置果然如王妃所料，有锯过的痕迹。听到了，这就说明这次不是意外，而是人为。属下失职。哎，行了行了，我又不是你们皇上，别动不动就跪的。你这就去查，出事前几天都有谁去过御花园，再接着查有谁从桥上经过，再查这几个人里面最近有谁行为异常，基本上就能够找到一些蛛丝马迹。好嘞，下官这就去办。袁清林在梦境之中流连忘返，深陷其中，在这里皎皎有韵了。
他每晚都陪在他的身边，给孩子讲故事。日子一天天的过去，很快角角就临产了，哇哇清脆的啼哭声。产婆说恭喜生了个男娃。袁清林接过孩子，惊喜地发现这孩子好漂亮，是窝窝呀，他好幸福啊。角角是他的妻子，窝窝是他的儿子，他终于过上了一直期盼的生活，他圆满了。这时候有一个老道出现，施主，你该走了，这都是幻境。我不走，凭什么让我走？可这里是太虚幻境，你该回到红尘之中去了。我不走，这里有我爱的人，有我的家，我哪里都不去。我才不管什么幻境不幻境，我要老死在这幻境里。施主，真的该走了。他感觉到了即将失去眼前一切的恐惧感，连忙跑到苏角角跟前，用力地拥住女人。我不走，不走，我离不开他们。突然，他眼前的院子、房子一点点消失。角角，角角！下一秒，眼前一黑，他的世界变成了一片沉寂。班春察觉到皇上的手指在动，激动的呼吸都要消失了。皇上，皇上！袁清林缓缓地睁开了眼睛，呆呆地盯着上方。他真的不想醒过来呀，他太贪恋幻境里的一切了。皇上，你终于醒了！您要是再不醒来，臣都不想活了。唉，袁清林悠悠地叹了口气，带着无尽的悲伤和遗憾。苏角角得到消息，抱着窝窝也跑了进来。醒了吗？真的醒了？醒了就好，以后不许这样吓唬人了。像袁清林那么歪着身子，他就想让人家抱。叔叔身体还没有恢复好呢，还不能抱你，过几天再抱，好不好？袁清林看着这绝美的娘俩，这是他幻境里的妻子和孩子呀，怎么睁开眼睛，他就从爹爹变成了叔叔了？我想再休息一会儿。行，你缓一会儿就起来吃点东西，慢慢活动活动。他刚离开，袁清林就再也控制不住，闷声啜泣起来。班春有一些想不明白，皇上为什么醒过来不仅不高兴，却如此伤心呢？王妃，多谢您支招，是您救了皇上呀。哎呀，行了，误打误撞而已嘛，以后你可以记上一条，脑部受伤的患者如果出现了异常，可以考虑针灸祛瘀。下官谨记。娇娇，这次是你救了我。你知不知道这次的树枝断裂是有人在故意设计？班春，可疑的人已经查到了。是哪个？一个管洒扫的管事嬷嬷，赵文。一个洒扫管事嬷嬷，难道和你有什么旧仇吗？他做事的动机又是什么呢？他想害的不是我，而是窝窝。我们家窝窝和这宫里又没有什么利益冲突，难道是憎恨宋池牵连过来的？袁清林已经是隐隐猜测到幕后的人。班春，好好审问，定要将他幕后指使人拷问出来。你是不是有怀疑的目标了？袁清林近距离地看着苏角角，瞬间就不由自主地沉浸在那个幻境里。他的唇，他在幻境里尝过，软软的。苏角角发现袁清林的两只眼睛怔怔的，像是个傻子一样，就那么死死地盯着自己的嘴唇。喂，袁清林，你没事吧？是不是不舒服了？你刚刚醒过来，还是进屋多歇歇吧。袁清林猛然地惊醒过来，一颗心砰砰地跳得极快，想要重温幻境里的美好的愿望却是越来越强烈。先审审看吧，回头再告诉你怀疑的那个人是谁。突然眼前一黑，一道身影挡住了他。
发现一个年轻的武将挡在了苏小脚身前。你是？下官是此次北征军的副帅牛怀文，这次奉命随行保护王妃。一个副帅，一个跟班，他至于用那种看情敌的狠毒目光看着自己吗？我确实累了，娇娇能扶我进屋吗？好好好。王妃，下官有力气，还是我来吧。牛怀文将袁清林送到龙榻上时，袁清林生生地出了一头的冷汗。皇上如此孱弱，不该想的就别乱想了，想了也是枉然。就你这副身子板，又能做什么？你大胆！皇上息怒，江南王派下官来的目的，就是让我守护好王妃。皇上应该明白。好你个宋池，我都要死了，你还这么提防我？关键是你派来的这个杀千刀的小子，眼里根本没有皇权，胆子也太大了。袁清林，你没有什么不舒服吧？要不要再让御医来给你看看？皇上应该是体虚，让他静心休息休息吧。原来他也是角角的爱慕者。你先休息一会儿吧，我让御医给你煲点药膳汤。苏角角走了出去。你防着朕也没用，你终究也得不到他，不过是和朕一样的可怜人罢了。不，我和你不同，我比你健壮，我等得起。哼，说的好像他连男女之事都完不成似的。他在幻境里也很厉害的，好不好？那意思就是他要去天上飞一圈。好，叔叔带你飞。半个时辰后，牛怀文浑身大汗，气喘吁吁，曾经自傲的强壮，此刻烟消云散。牛大人，你为何如此虚弱呀？你倒是飞啊，飞啊！王妃，你看，牛大人都累得快不行了。这玉面郎君太英俊的，果然都是持久力不行的。苏小脚也被那琴的话给雷得直咳嗽。其实他想反驳的，毕竟他家王爷也是玉面郎君，还是那种超级英俊的。人不仅美，那啥持久力还是非常。现在应付起宋池来，他有时候都觉得吃力。窝窝，乖，咱不玩了，去睡个小觉，好不好？皇上为了哄窝窝开心，专门准备了带飞班，一共6班，一班5个人，轮着带着小窝窝飞着玩。袁清林这也太宠溺孩子了吧？这样教养下去，不会养出一个恣意妄为的混世魔王来？怎么会呀？我们窝窝多聪明呀，多乖呀，多可爱呀！班春，那个洒扫嬷嬷有没有招供？招是招了，可等于没招。怎么说？他接任务是在墙根下的砖头里拿到密信和银子，他从未见过派任务的上线是谁呀？这几个人真适合派去敌国当间谍呀。牛怀文细心地发现，皇上换了新衣裳。还真是个心机帝王，这是想用男色勾搭苏角角？你之前说的心里有怀疑的人选，那个人是谁啊？裴雨桐。那谁？苏角角几乎忘记了这个人，觉得名字有点耳熟。就是我舅父的女儿，我名义上的妻子。我和她从来没有过夫妻之实。我以前跟你说过，我没碰过她。她生的孩子是侍卫的。苏角角的关注点却和他不一样。他和侍卫生了孩子，和你又没有什么实质性的关系，那他为什么要害窝窝呢？怨我一直没有澄清他儿子和我的关系，大概他就存了不该有的妄念。这个女人还真是敢想。角角，你放心，这种事以后绝不会发生。我明天就处死裴雨桐。可是没有拿到直接的证据啊。不需要证据。这不好，毕竟显得不够理直气壮，必须拿到证据。他早就想要弄死裴雨桐了，只不过那个女人在他的心里太过于渺小了，他暂时将她抛诸了脑后。我想到了一个好计策。
娇娇好聪明，你说什么计策？在宫里放出消息，就说窝窝死了。正扒着盘子玩耍的窝窝动作一致，这可真是他亲娘啊！娇娇，不能说不吉利的话。同时还说你奄奄一息，马上就要撒手人寰了。你想啊，那窝窝死了，你也死了，这对于裴雨桐来说是不是最大的喜讯呢？他就会觉着他儿子就将是唯一的皇位继承人，他狂喜了，飘飘然了。到了那个时候，就是他暴露破绽的最佳时机。苏角角笑着凑近窝窝，逗着：“嘿，乖儿子，你是不是也觉得娘亲的这个计划非常完美呢？”那个女人无关紧要，只需要悄悄的处置就行了，何苦这么折腾？还要搭上他和窝窝爷俩的噩耗。唉，她毕竟是你表妹嘛，又是名义上的妻子，不明不白的死了，对你的名誉也不好。现在就去后宫传消息，就说江南王的儿子死了，皇上一急之下也快要不行了。皇上，就按角角的安排去做吧。不好，皇上很会宠女人，他一定要盯紧了。这小子突然之间怎么不理我了呀？难道亲娘也会有厌弃的时候？难不成他听到你刚才说的话生你气了？他才多大点啊，他能听得懂吗？他难道窝窝真的听得懂？哇塞，他这莫不是生了个小神童？窝窝晚上跟着我好不好？那怎么可以啊，你身体刚刚恢复一点啊。眼瞅着窝窝像是小胖鸟，欢快地忽闪着两只胖胳膊，已经投入到袁清林的怀抱里。儿子已经不要亲娘了，好失败啊。窝窝睡前都要做游戏，你不留下来陪他玩一会儿吗？可他刚才都不理我，我干嘛要贴他的冷脸？窝窝听到这里，突然一个雇佣，将圆乎乎的屁股朝着苏角角。苏角角瞪大眼睛，完全不敢置信。我的老天爷，这个臭小子意思不会是我贴他的冷屁股吧？我实在是天资聪颖啊，绝顶聪明啊！你对窝窝也太上心了吧，有这么些人疼爱他，这小子真的是很幸福呢。窝窝只是小孩子嘛，角角让着点他呀。小东西，再故意针对我，我就打你屁股。窝窝抬起眼皮，黑葡萄一般的大眼睛看了看苏角角，对着自己的娘亲咧唇一笑。窝窝，这小子这副扮猪吃老虎的奸诈样子，像极了他爹。角角别生气，他还小，什么都不懂的，你不能跟他一般见识。牛怀文突然闯了进来。王妃，牛大人，怎么了？王妃，纳清公主发烧了，不会是水土不服吧？请您过去看看她。哼，发烧生病了就去叫太医，角角去了又有何用？纳清不是一般的丫鬟，她毕竟是纳仓国的公主，不能怠慢了。走，我过去看望一下她。角角，袁清林还想挽留一下，却触碰到牛怀文杀气凛冽的目光。怎么了，窝窝？好窝窝，你真是我的心肝宝贝。牛怀文带着苏角角来到了纳琴居住的客房里。牛怀文，你的美男计失败了，真是大快人心啊！牛怀文，你个白斩鸡，肚皮那么白，我咒你哪哪都响。暗处传来几声皇家暗卫的偷笑声。次日，后宫突然就传出了个惊悚的消息，江南王的儿子死了，皇上也快要不行了。雨桐呀，我的好女儿，你听到那个吓人的消息了吗？难道这是你做的？什么消息？你还不知道呢。江南王的儿子死了，皇上也要不行了。听说皇上撑不到明天了。什么？太好了，这简直就是老天开眼了呀！快洗漱换衣裳，咱们都打扮一下。哦，对了，福儿呢？快点将她找回来，给她打扮得精精神神的。咱们有什么好收拾的呀？你不懂，
皇上如果驾崩了，他唯一的继承人只有咱们福儿。福儿是名正言顺的新皇。裴夫人目瞪口呆，半晌才明白过来，也发出了嘿嘿的笑声。这时候苏角角走了进来。裴童，这是不是你搞的鬼？我的儿子才几个月大，就这么走了。还有皇上，年纪轻轻怎么就留不住命啊？我好难过呀！那些狗屁的肱骨大臣，为什么在这个节骨眼却说要立你的儿子为新皇？凭什么？凭什么呀？他越发确定了一件事儿，他的儿子已经被大臣们确定为新皇了。苏角角，袁清林爱你又如何？他的皇位只能由我家福儿继承，而你今后见了我，只能向我行跪拜之礼。裴雨桐，你只不过是我的手下败将，袁清林从来都没有喜欢过你，你别想我向你下跪。你不想下跪，不跪也要跪。只要我儿子当上了皇帝，我就是皇太后，而你，我让你跪死你也没招。苏角角，现在你才是我的手下败将。我有心悸病，快去叫太医救我！你有心悸病？苏角角喘气都开始急促起来。救你？你觉得我会救你吗？你都快要死了，苏角角，我最恨的女人要死了。既然你要死了，我不妨再告诉你一些秘密。你儿子差点被树枝砸死，那是我让人做的。苏角角露出痛苦又震惊的表情，气息不稳。你为何？为什么？因为袁清林太疼爱你的儿子了，他从未看过我家福儿一眼，却把帝王之爱给了你的儿子。凭什么？我看不下去了，我就想弄死你儿子。你所有的悲剧都源于你的贪念，如果当初你不强行和我成婚，又怎么会有后面这一切？袁清林带着众多大臣走了过来。你不是要死了吗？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哼，裴雨桐，我儿子才几个月，他一个无辜稚童，你也能下得去手杀他？你还有人性吗你？朕封苏角角之子苏明霄为太子。大臣们一起抽了口冷气，没敢反驳的，也没敢吭声的。喂，你没事吧？干什么让窝窝当太子啊？他又不是你儿子。到底是不是朕的儿子？都这个时候了，还有必要再隐瞒吗？我本来就不是。袁清林这样说话很容易让人误会的，尤其是这些大臣。好了，角角，你放心吧，我一定会保护好窝窝，不让他再受到危险。可是，别可是了，窝窝的身份迟早会公开，不如早一点。哎呀，你怎么不让人把话说完呢？角角，我知道你顾虑什么，无非就是窝窝的安全，这一点我可以用性命向你保证。不是。好了，我总要给窝窝一个名分的，或早或晚的事。班春多惊了，早早就把大臣们给轰赶走了。这边人都肃清了，苏角角都没把话说清楚，牛怀文更是惊得一背的冷汗。皇上应该是疯了，他争宠竟然是争到了这个份儿上。他封了江南王的儿子当太子，江南王知道了还不得气疯啊？苏角角气鼓鼓地走回前殿，一直都不和袁清林说话，在生气，气他不和人商量就独断专行，气他将国家大事如此儿戏。
最主要的是，他这样做让他怎么向宋池交代？他那可是个实打实的醋坛子呀！娇娇，你别气了好不好？你要是还不理我，我就给你跪下认罪。哎，册立太子一事是国家大事，你怎么可以随随便便就定下来？关键窝窝他不是皇家血脉啊！我今后不能再有子嗣了。你说什么？我自小就被下了毒，毒入骨髓，多年来虽然一直在解毒，却没有彻底清除。这毒，我无法再有子嗣了。怎么会啊？你不要丧失信心啊，多找几个太医。娇娇，我自己就是医者，我身子什么情况我很清楚。苏小小突然就觉得好可怜啊，袁清林自小失去母亲，又被人下毒，流落民间，终于成为帝王了，却又无法有后代。娇娇，我们袁家注定绝后了。我和窝窝很投缘，我很喜欢他，窝窝非常聪明，我相信他将来一定会成为一个优秀的帝王。娇娇，你就让我任性这一回吧。苏娇娇张了张嘴，一时间说不出一个反驳的字来。册立太子的消息第二天就发出了圣旨，昭告天下。袁清林回到宫里，叫来了替代他的那个暗卫。朕放你自由，你带着儿子去民间生活吧。属下谢皇上恩典。径直转身，阔步走了出去。出了宫，就悄悄解决了他们父子俩。朕不能给窝窝留下任何隐患。皇上，您为何要谎称自己不能有子嗣呀？不这样说，朕又怎么能劝动娇娇同意窝窝当太子呢？皇上，您今后真的不打算纳妃了？朕什么心思你还不懂？这种蠢话以后不许再说。苏小小回到了北关，刚刚从萌萌的身上下来，就被宋池狠狠地抱在了怀里，不由分说的低头就是一阵狂风暴雨的热吻，彰显着他的占有心和毫不掩饰的思念，可却是惊着了牛怀文。他犹如被雷劈了一般，惊呆在原地，一眨不眨地看着那边热烈拥吻的两个人，一颗心犹如坠入了冰窟里。哇塞，好家伙，我真想推开江南王代替他，把王妃里里外外亲个够啊，好馋啊！哎呀，你这个人真是的，好歹是个王爷嘛，也要顾及一下自己的形象。我亲自己女人理所应当，又不犯法。呵呵，这亲热戏就是专门做给姓牛的看的，就打击他，就刺他的心。宋池让人给苏角角准备了丰盛的接风宴。你走这几天，君兰就跟杀红眼一样，主动去围堵匈奴兵，将他们打得哭爹喊娘。一个江一就够神勇的了，再加上君兰，那简直了，所向无敌啊！你怎么亲自上场了？不是说好了你后面坐镇指挥的吗？他坐得住吗？你不在这里，他火气大得很，天天都肝火旺盛，不让他上阵发泄一下，咱们这些身边人就要跟着受罪。只管痛快地讲述完，完全没有注意江南王用力给他使眼色。唉，缺了苏角角的宋君兰太可怕了。我谢谢你个老六，本王的面子呢？我家王爷最大度了啊！这句话一开头，后面绝对不是什么好事儿。是不是有什么不好的事？哎，也不完全算是不好的事，就是有点……你打住！是不是和姓袁的有关？缓缓点头，宋池的脸瞬间就黑了一层。是不是他强迫你什么了？苏角角再次轻轻点头。老子这就去活剐了他！说着就疼地站了起来，阔步向外面走去。喂，宋池，宋君兰，你给我站住！宋池停在那里，似乎是努力地调整了一下呼吸。娇娇，没事啊，这种事不怪你，我们俩一如当初。不过那小子我必须亲手给杀了。苏角角这才意识到宋池领悟差了。哎呀，不是我，是咱儿子。袁清灵那么变态，连个婴儿都不放过。
这夫妻俩打哑谜一样的一问一答之间，完全忽略了在座的其他人，所有人听得云里雾里的。我操，他杀了窝窝？那小子玩一的，不会将窝窝做成了药丸吧？他不是将窝窝给淹了？我谢谢你们大家，真是一个比一个优秀。袁清林册封窝窝为太子了，瞬间屋里一片寂静，就连宋池都仿佛被点了穴。窝窝现在是太子了。宋池这才慢慢有了反应，张了张嘴想说什么，一个字都没说。我也反对了，可是他不听劝，执意要立窝窝为太子。他让窝窝当太子？他让窝窝当太子？啊，是吗？他让咱窝窝当太子。宋池拧着眉头，默默地坐回到了座位上。你倒是说句话呀，别生气了，你要是不同意，回头咱们再取消就是了嘛。没想到宋池一边将苏角角搂进怀里，一边自言自语着：袁清林那小子脑子里是不是有坑啊？他怎么会办损己利人的傻事啊？啊？嘿，姓袁的是不是变傻了呀？难道是角角给他使美人计了？不能够呀，牛怀文跟着呢，没机会呀。宋君兰，袁清林让咱们家窝窝当太子，你不生气吗？我为什么要生气啊？太好了，太好了，姓袁的那小子总算做了一件人事儿。本来这天下就该是君兰的，他给了窝窝，等于物归原主。就是，物归原主，咱们不用感谢他。袁清林特别喜欢窝窝，窝窝跟着他生活，也很喜欢他。这才当了太子，长此以往，只怕窝窝的心里只有袁清林了。宋池满不在乎，只要不惦记他的女人、儿子什么的，不算大事了。记住，血浓于水，袁清林对窝窝再好，也抵不过咱们的血缘。咦，不一定哦，生恩养恩不分伯仲，我真怕我好容易生下来的儿子以后和我不亲。哈哈哈，不会的，过了3岁，我们就将窝窝接到身边养育，儿子还是和咱们亲。宋池的算盘打得可谓是精明无比，3岁之前的孩子基本上没有什么记忆。苏角角不注意被灌了几杯酒，那酒的后劲儿挺大的，没一会儿他就晕晕乎乎了，像是没骨头一般，整个人都粘在了宋池的身上。窝窝那小子竟敢糊我一脸饭，他欺负我，君兰，你要给我撑腰。你们继续喝，我送角角回房。哼，色令智昏的家伙。走，咱也回房吃荤去。救救我，救救我，救救我！同是房事困难户，舒云川秒懂吗？连忙大声叫道：张前辈，我有重要军务要和你商议。好，正事要紧，商议。江无望回答的那叫一个痛快，就差笑出声来了。宋池抱着苏角角快速地回到卧房时，江九，你今天累了，让牛怀文替你来值岗。你去替我值岗去，王爷的命令。牛怀文本来心情就有些郁郁不乐的，等到站在卧房外面，听到里面的动静后，他脸色惨白，几乎呕出血来。喝醉的苏角角特别的热情主动，就想当小姐姐，一定要硬撩腹肌小哥哥。他要扮演饿虎扑食，他要霸王硬上弓，偏又属于又贪又菜的那种，玩不了几下他就累得乏了，不想动了，娇气得很，吭吭唧唧的，媚得要人命啊。牛大人回去吧，这里让江三来。牛怀文早就撑不住了，点点头，仓皇离去。走了几步就呕出来2口鲜血。牛怀文觉得自己的心都碎成渣渣了，听着自己喜欢的女人和别的男人发出那种缠绵的声音，这种煎熬简直就是临时处死一般吗？太痛，太痛了。怎么，找我回去歇着？呸，向青山来了，找王妃，说是有重要的事情，什么返回的时空隧道，我也听不懂。先将他安排住下，明天再说。这个时候就算是有天大的事儿，也没有人敢打断江南王啊。再说了，就那个向青山能有什么重要的事情啊？他还挺着急的，一直在强调必须马上见到王妃。明天你尽快将他打发了，
我在房里等你。一哥，你真是的，说正事儿呢。向青山在外面的院子里急得直转圈子，那琴喝了一点小酒，醉悠悠的上下打量着他。你是哪个？来乞讨的吗？去，买肉包子吃吧。肉。向青山攥着那点点的碎银子，气得咬牙。肉包子打狗，你就一去不用回了。虽然我不打女人，可你要是再侮辱我，我就……江二这时候永清宫来了个漂亮的落地。我说向公子啊，你也稍微讲究一点儿，不说穿得多么人模狗样吧，最起码要干净。难怪人家都把你当乞丐，乞丐都比你强。我要不是为了赶路赶时间，我也不会这么落魄。而且路上还遇到抢钱的，我能安全到这里已经是奇迹了。哎，对了，王妃人呢？今晚你见不到王妃，只能明天了。你没说我有重要的事儿，你没提时空隧道这几个字啊？我没见着王妃啊。你为什么有事不禀报啊？你也瞧瞧这天色，这都什么时辰了？这个时候王爷正和王妃干啥呢，你懂的。我不懂。学会的就自己选个机关车上去试试。学会机关车的人越多，我们建造水泥长城的时间就越快。向青山呆呆的看着苏角角，他已经适应了这里的生活，而且还活成了别人眼中的太阳。他的存在能改变很多人，就这么离开，他会不会有些遗憾和不舍呢？向老板，你怎么突然来北关了？可是有什么事情啊？向青山本来答应了苏角角时空隧道这件事情跟谁也不说的，可他今天看到苏角角意气风发的模样，有点忍不住。我来找王妃的，我们说好了15之前赶去蓬莱。蓬莱？去那么远做什么？有点事儿。什么事儿能让向青山不畏艰险从临安城跑过来？向老板，你来一趟不容易，我请你喝酒吃大餐。毫无意外，向青山被牛怀文灌醉了，酒后吐真言呐。我和王妃啊都不是这里的人，我们来源于另一个世界。牛怀文的心跳几乎都停止了，他听到了什么骇人听闻的话？我们俩呢这次去蓬莱就是要通过时空隧道回到原本的世界，我们那边有飞机，有手机，核武器。后面的话牛怀文一个字都没有听进去，他只知道苏角角要走了。王爷，我有重要的事要和你说。向青山来了，他说他和王妃都不是这个世界的人。本以为会看到江南王震惊的表情，没想到宋池非常的淡然。王爷，王妃是另一个世界的人，你不震惊？其实我早就猜到了，可那又如何呀？我管他是妖是鬼，只要他愿意留在我身边就行。他那么多奇思妙想，拥有那么特立独行的思想，他早就猜到了这一点。可如果我说王妃要离开这里，回到她原来的那个世界呢？什么？宋池一个趔趄，瞬间惊了，慌了，心跳都乱了频率。牛怀文将向青山的话都学给了宋池之后，宋池的脸色很是难看。她是我的女人，我绝不能失去她。王爷，属下愿意配合你，一起阻拦王妃离开。阻拦？宋池摆了下手。本王从未想过阻拦她做什么。可王妃都要走了。不管她想去哪里，想做什么，本王都支持。可是有一点，必须带着本王。在宋池看来，苏角角是个有主见有思想的人，当初还不爱他的时候他可以强抢，现在深爱他了就只能强宠。好，少了3只神兽没关系，明天保证让你看到更多的动物。放心吧，明天会有很多很好看的动物，比那3只有趣多了，我向你保证，好不好？半春，明天把动物都搞齐，水里游的，地上跑的，多弄一些来。于是乎，为了让小太子开心，现在宫里不仅有了带飞班，又有了无数只动物，什么天鹅、丹顶鹤、鸳鸯、鸡鸭鹅，还有长颈鹿、猴子、马牛羊。别人的后宫养的是3000佳丽，
袁清林的后宫养了一堆嘎嘎乱叫的动物。临安城，穆锦已经是基本上痊愈了，他因为养病也彻底在屋里待得够够的。穆锦，起来了，来吃早饭了。我们娱乐城管饭。那种破烂饭能是人吃的？东方若真下意识地嚷嚷出来，接着就看到穆锦的脸拉了下来，吓得他一个哆嗦，连忙改口：我错了，就算那边的饭还可以，也不如我用心为你准备的滋养药膳啊。穆锦僵立在那里没动弹，他又如何舍得看他失望难过呢？如果他真的想要回到他原本的世界，那他就随他心意，他跟着他，两个人不论去到哪里都不分开就可以了。你和王妃都走了，小世子怎么办啊？你们不要孩子了？那小子不缺人疼，不还有个袁清灵上赶着要给他当义父吗？都这个时候了，当然只能先紧着媳妇儿来了。看吧，这就是正夫和暗恋者的差别待遇，就说名分多重要吧。江南王，你少骗人了，如果你现在不是正夫，你该怎么黏糊还是一样黏糊。都起来，你们仨可以一起去阉割。三只一惊，凤凰最先反应过来，接着就是振翅高飞。我操，我不会飞了，是我主子控制住你了。擦，你主子这么牛叉呀？那当然了，否则我怎么会臣服？你不如转主子转过来，我主子武功比他厉害，可我现在也飞不起来。想要不被阉割，那就听好本王接下来的话。最近你们都不许听从王妃的话，谁私自带着王妃出行，本王保证你定被阉割，记住了吗？东方若真想了一下之前三个师傅教诲的话，也不敢拿他少主的架子了，笑嘻嘻的上前来：穆锦，请坐，你就尝几口呗，怎么说也是我费了心思弄了一大早上的饭。穆锦坐下来，东方若真赶紧向着外面一招手，好家伙，一个早饭搞了18个食盒，一张桌子愣是没搁下。穆锦，你看你想吃什么，我喂给你啊。一听到要喂，穆锦也不迟疑了，自己拿起筷子夹了个肉饺吃下去。味道怎么样？好吃不？那副谄媚讨好的模样和之前鼻孔朝天自命不凡的东方少主简直就是两个人。穆锦来到娱乐城，身后跟着个小尾巴东方若真。我不是看着你，我是来消费的，给苏角角送钱的，他绝对欢迎我。穆锦懒得理他，深吸口气进到他的办公室，换了工作服。穆锦穿的工作服是每月都更新的新裙子，也是苏小角以前设计的。穿上这身裙子不仅干练，关键还性感，将穆锦这前凸后翘的好身材显露无遗。抬眼看到走出来的穆锦，瞬间瞳孔放大。你怎么穿成这样？这衣服把身材勾勒的那么清晰，胸是胸，定是定的，也他太惹眼了吧。他一个见过他身材尝过他滋味的男人，看了都觉得口水哗啦啦的，这要是被别的男人看到了，那还不得看得兽性大发。穆锦恍若未闻，不没有多看东方若真一眼。小爷是你男人，你竟然直接忽视我，看我不把你摁在床上狠狠地收拾，让你几天下不来床，出不了屋。晚上收拾完，白天接着收拾，反正他腰好肾好体力好，当然这些也只能在心里想一下了。穆锦，东方若真装出委屈小媳妇儿的样子。穆锦，你这衣裳穿上太显体型了，被男人看了会有邪念的，你能不能换一身啊？不能，以后别夹着嗓子说话，恶心。这要是搁在以前，他能受这个气？他早就用强大的武力将他控制住，不换他就给他撕烂了。娘的，小爷这会儿倒是真的佩服江南王了，怎么能做到没尊严还不生气的？哇，太美了！君兰，你是怎么找到这么好的地方的呀？为了你开心，踏遍千山万水，我也心甘情愿。你真好。宋池站在岸边，眯着眼睛，定定地看着浸泡在温泉里的女人。
你进来，你也下来啊，这水很热乎的，好舒服呢。来了。宋池故意磨叽着，悄悄地将好好露撒了进去。他问过纳征，这好好露的挥发时间很快。娇娇，喜欢这里吗？哦，男人，好英俊的男人，身材超棒的男人，喜欢。哇，你长得太好看了吧，简直是男人的颜值天花板。瞧着高鼻梁，瞧着迷人的嘴唇，瞧着性感的喉结，身材真棒。咦，你为什么还穿着中衣啊？哎，太碍事了，脱掉脱掉。果然好好露真的很好呢。乖，我是你的，我伸你100步。苏角角毫不客气的胡乱的扯着男人的中衣，一边贴过去主动亲吻他。1个时辰之后呢，苏角角从迷糊中清醒过来。刚才是怎么回事？好像做了一个梦。娇娇刚才好热情，我都有些招架不住。总在温泉里头泡着会泡秃噜皮的。不会的，放心吧。喂，时辰不早了，我们该回去了。不急不急，娇娇不是想看日出吗？我们在这里待一晚上，明早看日出云海。我答应了你的，一定会说到做到。宋狗子，你太他妈狗了！谢夫人夸奖，今后我会继续努力的。娇娇想不想每年都和我看日出啊？想啊。那我们说好了，每年都一起看一次日出。次日早饭过后，江南王来了。哎呀，你怎么才来啊？你何时让我来了？傻瓜，这么大的事情我怎么会瞒着你呢？我知道你肯定早就知道了，我就看看你能撑到什么时候。我要是现在不出现，你已经和他一起去蓬莱了。我才不会丢下你呢，我本来就准备和你一起去蓬莱的。总之，不论去哪里，都不能离开我。不会离开的，我不是都答应你了，以后每年都陪着你看日出吗？我可是言出必行的。王爷别腻歪了，到底还出不出门啊？必须15之前赶到蓬莱。现在我们就出发吧。向青山，第一次来蓬莱，这附近转悠转悠呗，看看有没有什么特产呀。我在客栈里歇着，头晕。你想回去你原来的地方吗？哼，你终于问出来了。你知道我不是这里的人，多久了？很早吧，手雷那时候。你放心吧，不论我去哪里，我答应你了，都不会和你分开的。你想不想看看我原来的世界？苏角角这番话令宋池内心大为感动。苏角角，你就是我的命，你去哪里我都会相伴左右。其实你也是我的命，我带你看一眼原来的地方吧。好。这一刻，江南王似乎忘了问一下自己女人到底还回不回来，他们俩的儿子窝窝该怎么办。几个人当天晚上聚拢在向青山的房间里，商讨时空隧道的细节。这里就是时空隧道出现的地方，据说15的未时，在蓬莱仙岛将出现时空隧道。那这样，明天让神兽带着我们过去，时空隧道能维持多久呀？这我就不知道了，不过这种隧道应该不会打开时间太久。你和王爷过去看那边的景色，尽量不要耽误时间，免得王爷回不来了。本王回不回来用得着你操心？难道王爷要去我们那边？有何不可？你在这边是权势滔天的王爷，相当于帝王一般的存在，可你去了我们那边，你就变成了普通人，你能舍得下？这也是苏角角好奇的问题，同时目光灼灼地盯着宋池。这话搁在2年以前，我当然会选择权势，可今时不同往日，我宋君兰整个人整颗心都给了苏角角，我就算失去权势，也不能失去她。苏角角笑了，眸光中有喜悦，有骄傲，还有感动。不愧是他看上的男人，果然思想不一样。你真的抛弃现在的富贵身份？想不到堂堂王爷竟然是个恋爱脑。胡说什么呢？我们家王爷哪里是恋爱脑啊？我们是敢爱敢做敢承担。行吧，你们俩高兴就好。江一江二一起点头，确实王爷确实是很敢做。哎，快看，海市蜃楼！只见半空中出现了高楼大厦，全都是这里不曾见过的建筑物。哎呀，那个最高的莫不是东方明珠塔？这是上海。
苏角角，这就是时空隧道。我们马上坐着神兽飞过去看看。向青山向着光柱体伸过手去，发现有一股向上的吸力。这个光柱有一股向上的吸力，我们跳进去，应该就能吸上去。那我们就试试吧，让神兽们等候在这里。向青山早就等不及了，迫不及待地朝着光柱体就跳了过去。所有人都紧张地盯着他，眼睁睁地看着向青山顺着光柱体向上方飘去。这果然就是时空隧道。宋俊兰，你真的决定了吗？要和我一起回去？不论天涯海角，生生死死，我们俩都不能分离。那走吧，你抱着我跳过去。王爷！江儿不舍地叫着，眼睛红红的，几乎哭出来。一哥，怎么办？王爷如果去了另一个世界，我们可怎么办啊？别难过，不论何地，我们都要追随王爷。走。江二还没反应过来呢，就被江一抱着腰，噌的一下跳进了光柱里。他们俩也随着一股强大的吸力，顺着光柱向上漂浮。哇塞，这也太神奇了！竟然真的有劳什子时空隧道。害怕吗？嘿，只要能和一哥一直在一起，我去哪里都不怕。我也是。直到到了云彩上方，停在了一个平台之上。平台上有一道门，旁边还有一个大大的镜子。快看，这是我的住处。哎呦呦，我暗恋的小姐姐，一切都没变，还是老样子。哎，不对，有个男的陪着小姐姐，我不是没有机会了吧？苏角角，我要回去了，我1分钟都等不了了，我要去追我喜欢的小姐姐去了。你呢？祝你爱情美满，生活顺利。至于我嘛，一切皆有可能。那就祝你好运。祝你好运。向青山再也不迟疑，钻进了那道门里，渐渐消失了踪影。你呢？我先研究一下这面镜子。苏角角来到镜子前，里面的景象瞬间就转变了，变成了他的家里。这是我家，这就是我曾经的房间。我高中的时候将喜欢的小说偷偷地放在了这个抽屉下面。宋池认真地看着苏角角过去的房间，画面一转，有个中年男子和一个女人边说边笑地走着，一看就非常的恩爱。这个男人就是我的父亲，看来他又有了新欢。自从他母亲去世之后，他那个混不吝父亲就成天的更换女友，从来没有关心过孩子。画面又一转，进入到一个病房里，一个年轻男子抱着一个婴儿，开心地亲了亲，然后对着病床上的女子笑着说着什么。他是我哥哥，看来他已经结婚生子了。没事，你还有我。我的亲人只有这2个，一个从未关心过我，一个已经过得非常幸福，好像没有我在他们身边，他们照旧可以过得很好。你也有属于你的幸福，我完全属于你，只爱你，没有你不行。对，所以过去的就让他们过去吧，都和我无关了。知道他们过得幸福，我就放心了。而我，属于你和窝窝，属于这里。宋池露出惊喜的神色。你说什么？我说，送走了向青山，我们赶紧赶回北关吧，赶紧去收拾匈奴去。宋池愣了几许，才明白苏角角的话，用力地拥抱住他。谢谢你留下来，我会用我的性命来爱你。他放弃了自己熟悉的环境，放弃了曾经的家人，而选择了这里，这是对他无声的信任。他绝不会负了他的信任。为了表达他激动的心情，他觉得此刻应该有个吻。于是男人低头，轻轻柔柔地吻住了他的唇瓣，很温柔，很深情，一点点地描摹着，犹如对待珍宝，满满的宠溺。苏角角被他吻得有些失去神智。哎呀，我说王爷啊，等回去再亲呗，咱们现在可怎么下去啊？好容易推开了贪得无厌的那张俊脸，唇水红，眼尾风情万种，看得宋池心头火起，恨不得将他揉碎在怀里。哪里都有你，数你的话最多，回去先拔了你的舌头。不要拔，我的舌头也有用呢，对不对啊，一哥？我猜着直接跳下去就可以了。宋池也有同感。那现在咱们就走了。
回北关搞事业，打匈奴。好，都听你的。对着下方的云彩吹了声口哨，召唤萌萌。很快就听到萌萌忽闪翅膀的声音。3只神兽都等在下面了，王爷直接跳下去吗？从平台上直跳了下去，萌萌迅疾地飞了过来，接住了他们俩。我操，这直接跳下去还不得摔成肉泥啊！这时候你该撒娇。一哥，人家好怕。哎，自己选的自己受。啊？你说什么？没什么。你是不是嫌弃我了？没有。2个人你一句我一句的说着，已经落在了凤凰的背上。都是神兽，都会飞，凭什么让我落单？因为你最不美呗。老子一直都很美。你们2个废物都闭嘴，别打扰我的2个主子造娃。凤凰的眼睛瞪得溜圆。是不是一个压着另一个呀？那我背上的这2个也在造娃。你个缺心眼子，别和我说话！你背上那2个公的根本造不出娃来。要是能造出来呢？能造出来，老子就给做你媳妇儿。真的？不许耍赖！咱俩也造个娃娃。萌萌，别理他，要造娃咱俩造。你2个傻缺，滚远点！大肠里头还有一层毛毯，毛毯里面温暖无风。宋池正扯着苏角角的裙子，一边绵绵地吻着。苏角角虽然有点扛不住，有些意乱情迷，仍旧推着男人。别，旁边还有江1、江2呢。他们俩还不知道干什么呢。可是回去一路寂寞无聊，不如做点有趣的事。我的宝儿，我保证好好表现，不是要证明有用。哎呀，还是白天不要。好吧。神鹿发现，不仅萌萌飞得离他远了一些，凤凰突然也离他远了一点。你们2个没良心的，为啥抛下我？神兽们不需要指挥，自动识路，很快就飞回了北关。牛怀文看到宋池带着苏角角回来后，他就飞回了北关。得到消息的牛怀文看到宋池带着苏角角回来后，重重地松了一口气。这几天他一直在担忧着，唯恐再也见不到他了。还好他回来了。我说宋君兰，你带着苏角角又跑去哪里玩了？你也太不像话了，把我丢在这里干苦活累活，你却跑出去逍遥快活。嘘。宋池让舒云川噤声，从萌萌的背上下来，快速地进了屋里。连句话都不让他说了，这还有天理吗？转脸看到江1，赶紧上前去抱怨。宋君兰太不像话了，这趟又跑去哪里玩了？结果江1从凤凰的背上下来，怀里也抱着一团。别出声。说完都不跟舒云川说一个字儿，快速地回了他的屋子。这一个个的都不把他放在眼里了呀。转身看到江无望，几乎哭了。江前辈，他们太不像话了，您给评评理呀。等会儿再说，我得赶紧给夫人搓背去。回见啊。舒云川心中呐喊，还让不让人活了呀？次日一早，宋池和江1会合，2个男人都神清气爽的。这江2也太孱弱了吧？怎么又病了？哎，是不是让李御医给他看看身子？你倒是挺关心他，不怕他要吃掉你了？那他还是病着点吧。牛怀文一直目光紧盯着王爷的卧房，渴望能够见上一眼苏角角。可惜啊，等到眼睛都酸了，也没有见到那抹妩媚的身影。发什么呆呢？王爷叫咱们去议会。线报，匈奴主力军正停在莫游山北侧，今晚我们兵分4路向莫游山进发，从3方将他们包围，逼着他们从北方路口逃窜。我带领一队人马在北路口守株待兔，只等他们逃过来，将他们一击即溃。君兰啊，不是之前要实行诱敌计划吗？引他们过来，让他们见识一下水泥长城和地雷的威力，怎么突然就变了对敌计划？王妃想要尽快收拾匈奴人。众人更加无语。所以人家苏角角一句随便的话，江南王您就全力去实施去了？真的吗？有豪气，卑职赞同。我也赞同。我说不赞同，你们会听吗？没人看他一眼，答案显而易见。好吧，他就当自己没有存在感吧。石圆圆，帮我一个忙，这个就给你了。
哎，给我的。池元玉拿过去银票一看，竟然是1万两的，瞬间眉开眼笑，还没笑上3秒呢，银票就被东方若真抢了回去。你说，将木槿的工作服换一套保守的，不紧身的，不显体型的。东方若真魅惑地笑着，将银票递了过去。结果这次池元玉没有拿。拿着，给你的。切，这钱和我无缘。不就换个工作服吗？多大个事儿啊！你懂什么？管理人员的服装是角角专门设计的，任谁都不能随便替换，我也没有这个权限。东方若真无语了，也不知道他在北关怎么样，每天有没有好好吃饭，有没有很开心。喂，你不会在思念苏角角吧？我才没有，我谁都不思念。哼，我劝你啊，珍惜点生命，苏角角不是你能妄想的。不用你说，我都知道。就江南王那个人，狠毒狡猾，一旦你被他视为情敌，他会悄悄地弄死你，你还不如觊觎我家木槿呢。池元玉也是无聊了，随口问：觊觎木槿会如何？我会当面将你撕成碎片呀！我这人光明磊落，做坏事也是坦坦荡荡，杀你就杀得明明白白的。这么残暴，这么不讲理，难怪木槿不待见他呢。一个小厮跑了过来。哎，池经理，有个喝醉的男人摸了木槿经理的。什么？池元玉只觉得身边那个人的温度瞬间降低了20度，下一秒东方若真就像是大魔王，杀气腾腾地奔了出去。东方疯子不会过去把人给杀了吧？哎，哪里去了？这里面是什么呀？闻着怪怪的香味，不是药膏吧？正凑在瓷罐上闻来闻去，一副闻得还挺上头的样子。还给我！这里都是什么呀？能吃吗？吃屁，就知道吃，吃不死你。这到底是什么呀？二子还挺稀罕的样子。哎呀，我真后悔，之前就该尝一口的，肯定是好吃的，否则呀，二子不会护得那么紧。江三呛得连连咳嗽。一哥，我从李玉一那里得了个好东西。什么？那今晚我就不收这力道了。凭啥不让人摸呀？长成那样不就是勾引男人的吗？老子也是花了钱的，花了钱就该尽情让老子耍。你摸的那是我们的经理，不是店里的姑娘。只要是娘们儿，老子花钱就能上。东方若真听得额角突突直跳，一把将醉汉拎起来。小爷的女人你也敢摸？谁给你的胆子？突然灌注了内力，众人就听到一阵咔嚓咔嚓碎骨头的恐怖声音。醉汉后知后觉，爆发出了刺耳的惨叫声。东方若真直接点了他的哑穴，不让他发出声音。那个醉汉就疼得在地上打滚，太凶残了。东方疯子简直凶残他娘给凶残开门，凶残到家了。木姐，我替你出去。以后不许你踏进娱乐城一步。为什么呀？我不是一直很乖吗？你再这样打打杀杀的，我们的客人都要被你吓跑了。我打打杀杀？我这是为了谁啊？我这还不是为了保护你啊？我要你多管闲事了吗？我多管闲事？你是我的女人，我管你天经地义，我在替你撑腰。我不需要，这里是娱乐城，这种事情司空见惯。我如果连这点小事都处理不了，那我这个经理也不用当了。我去，司空见惯，你竟让被人揩油！一边说着，一边气得浑身哆嗦。不行，稍微想想那个画面，他就想要杀光所有人。哼，这就是我的工作，也是我要面临的环境。你不满意？你有意见？没有人逼着你非要搭理我，你可以转身离开，可以再也不要见我。那样可就真的是太好了，少了这么一个张牙舞爪的幼稚鬼，他不知道多轻松呢。你就这么喜欢这份工作？我曹帮大大小小的事务也缺个人去管，你不若去管那边。我就喜欢这里，这个醉汉被你弄成这样，怎么向人家的家里交代？你自己去处理好，不要给我们娱乐城留下隐患和坏口碑。
说完，木槿毫不留情地走了。池少主，你来说，我刚才做错了吗？我还不是为了他呀，好心被当作驴肝肺。你确实做错了，你在娱乐城将我们的客人打成了残废，这传出去多么影响我们生意。怎么你们都只管生意，不管木槿的安全啊？哼，娱乐城这种鱼龙混杂的地方，当管理就必须八面玲珑，能吃屈能隐忍。有本事你让木槿辞职啊！他要是能让木槿辞职，他早就这么干了。东方若真垂头丧气地走出了娱乐城，一时间竟然不知道怎么攻克木槿。公子，救命啊！求求公子救我！有人要强抢民女！一个娇弱的女子扑到了东方若真的腿边。滚！本想一脚踹开那女子，东方若真却是发现这女子的容貌竟然和木槿有5分相似，瞬间就怔住了，心头软了软，仿佛是看到了另一个木槿，一个无助的、柔弱的、需要保护的木槿。谁欺负你了？他们要将我强抢到城东赵府里做小妾，公子救救我！去解决了那群阿杂货。好了，今后不会再有人欺负你了。说完，东方若真转身要走。公子，我孤身一人，没有钱，没有去处，你看。哦。东方若真从怀里掏出来几张银票，给了女孩。这些钱你拿着用吧。不是的，公子，我不要你的钱，我一个女孩子家家的，在这世间好危险。哦，这样啊。东方若真接着将银票拿了回来。既然你不要钱，那你就自便吧。女孩一惊，怎么会有这么不开窍的男人呢？白长这么英俊了。公子，奴家多谢你刚才的搭救之恩，公子好人做到底，送佛送到西，你看你能不能收留我？我一个弱女子真的活不下去了。刚要拒绝，又看了看他那张和木槿有几分相似的脸。那行吧，那你就先来曹帮吧。女孩子的眼睛一亮，开心不已。多谢公子。哎呦，我的好木槿呀，我到底如何做才能得到你的心？哦不，先让我再得到你的人也行啊。开了荤的男人一旦尝到了美味，突然停下来，还怪想的呢。晃晃荡荡地回到了他的卧房里，还没有看清楚屋里的情况，就有一道柔软的身子扑进了他的怀里。是哪个啊？少主，是清欢呀。清欢是什么鬼？少主，清欢是您今天救的人。也许是酒后的缘故吧，东方若真竟然看着清欢更像木槿了。你叫清欢？奴家清欢。你认识木槿吗？清欢的表情僵了一下，点点头。木槿是我的远房表姐。难怪。你为什么在我房里啊？我现在是少主的贴身侍女了。什么？侍女？那是什么玩意儿？老子不需要。这要是让木槿知道了，他想追上木槿的可能性就更小了。少主，清欢是良家女。行了，你立刻出去，今后不许踏进我房间一步。还有，我不需要侍女，你就跟着厨房当个洗菜丫头得了。走吧，赶紧走。清欢脸上的可怜娇弱瞬间消失殆尽。哼，木槿能够迷住的男人，凭什么他不行啊？早晚他都要拿下东方若真。牛帅，有个人混进咱们队伍里，当做奸细，就地处死。姓牛的，你敢杀我，本公主跟你没完。那秦，你跟来做什么？我还没上过战场呢，我好奇，不行啊。找死！找死那也是我自己的命，关你什么事啊？我就要去战场。你想上战场，为什么不跟着你哥哥那队人马？我不能耽误我王兄建功立业，不能给他添乱。那你就能够妨碍我建功立业，给我添乱了？
将他塞到火头军里。你敢？就没我不敢做的事。带走他。起。皇上正在为小太子举办1周岁宴会，窝窝坐在了袁清林的旁边，接受着大臣们的朝拜。他刚会说话没多久，都是一个字一个字的蹦。好。袁清林看着他人小鬼大的样子，禁不住在旁边直乐。这时候，只见天空出现了3只神兽。娘。他的意思是，义父，快看，大鸟。袁清林噌的一下就站了起来，直勾勾地望着那道妩媚的身影。娇娇，皇上，这是本王的王妃，你难道不认识？你那双眼死死盯着我女人看，怎么着，不想要眼珠子了？看什么看？再看也不是你的。袁清林这才猛地清醒过来。江南王突然归来，看来北关那边一切顺利。本王亲自督阵，大获全胜是必然的结果。语气特别的霸气傲慢。恭喜皇上，贺喜皇上，北关大捷。江南王威武，无敌战神呐！窝窝坐在椅子上，一双滴溜溜的大眼睛早就发现了自己娘亲。娘。苏角角惊呆了，几个月没见，他的窝窝不仅长高了，竟然还会说话了。窝窝，哎呦，我的小窝窝，你都会叫娘了！一把将窝窝抱在了怀里，再叫一声来听听。娘。窝窝很骄傲的又叫了一声，接着就嘻嘻的笑起来。哎，娘的窝窝好聪明啊！娘亲太想你了，我的小宝贝。被丢下的宋池感觉自己受到了冷落，小东西就会抢他的女人。叫声爹听听。窝窝蹭在苏角角的怀里，水漉漉的大眼睛眨啊眨，表面很无辜的看了看宋池。走。你说什么？我是你亲爹，你让我走？坏。什么？我坏？我是你亲爹呀！你个小兔崽子，敢说自己爹坏？坏。走。窝窝太可爱了，你都会说这么多字了。你爹坏，那娘亲呢？你怎么形容啊？窝窝眨巴几下眼睛，看着自己的娘亲。娘，美。哎呀，真是娘亲的好儿子，娘可太爱你了。这下子把苏角角哄得更开心了，将窝窝团在怀里，又连着亲了他好几口。宋池黑着脸站在旁边，恨得牙疼。这个小兔崽子一见面就和自己不对付，这也就罢了，偏偏会哄他娘，骗走了角角好多个亲戚呢。好醋啊，这哪里是生了个儿子，简直就是生了个小情敌嘛。哎呦呦，当初他怎么就鬼迷了心窍，觉得生儿子好的？袁清林在旁边看着这一切，唇角暗暗的翘起。窝窝不喜欢宋池，这令他非常的欣慰。窝窝和他亲，最喜欢他这个义父了，就冲着这一点，宋池输给了他。凑到苏角角跟前，窝窝，叫我什么呀？咦。哦，我是义父对吧？窝窝真乖。指着宋池又问：他是谁啊？坏。他可记得小时候这个亲爹几次想要弄死他，他可是非常非常记仇的。小白眼狼连自己亲爹都不认识，都被袁清林那个混账给养歪了。这次小太子的1周岁宴会更加的隆重了，又有江南王夫妇的加入，一顿盛宴无比的热闹奢华。宴会结束，皇上，我要带着窝窝回苏府住几天。你们也可以住在宫里的。苏角角虽然笑着，可是语气却是毋庸置疑的。我总要和父母见面的，他们也想我了。你把窝窝养得很好，胖乎乎的，费心了，谢谢你啊。袁清林的脸色一点点的沉了下去。说到底，窝窝是他和宋池的孩子，人家才是真正的一家人。无奈的看着宋池和苏角角一点点离开皇宫。
竟然连个挽留的理由都找不到。赶回苏府的马车上，宋池和窝窝这对父子大眼瞪小眼，互相看不顺眼，有种剑拔弩张的感觉。苏角角看出来了，勾住宋池的脖子，主动送上香吻，亲了亲他的唇。瞧你拉着一张脸，至于吗？你还和一个小孩子一般见识？哼，肯定是袁清林那个混蛋故意交给窝窝的，否则窝窝为什么对我那么敌视啊？别瞎想了，袁清林应该不会那么做的。这时候窝窝突然看着宋池，爹好。宋池直接就愣住了，苏角角也傻了，完全不相信自己的耳朵。窝窝，好儿子，你刚才说的是什么？宋池紧张的都不敢呼吸。窝窝看着自己的娘亲，又看了看他的那个亲爹，没，意思是他刚才什么都没有说。臭小子，你耍老子呢？好，窝窝，把你刚才的话再说一遍，乖啊。爹好。宋君兰，听到没？你儿子叫你爹了。宋池呆呆的。他还说我好。接着猛地扑过去，将窝窝从苏角角的怀里抢过去。不愧是我的亲儿子，贼精贼精的。说着吧唧吧唧的在窝窝的脸蛋上狠狠地亲了2口。哦，刚才当着袁清林的面，窝窝不会是故意和你不对付的吧？宋池神情一凛，审视了一眼窝窝，窝窝连忙送给他一个天真的傻笑，免得被他爹发现自己的早会。肯定是这样的，这小子比一般的孩子早会，聪慧绝伦。他才1岁就知道假装和你不亲啊，来糊弄袁清林了，这也他太聪明了吧？咱俩的儿子肯定非同一般呀！我幼时就被称为神童。小窝窝，跟娘亲不许装，你要是很聪明，就不该现在只说一个字。窝窝瞪圆了眼睛，直直地看着娘亲。娘亲最漂亮，我爱娘亲。我操，这小子还会隐藏实力呢！我可真能耐啊，竟然生出来这么厉害的儿子。义父对我很好，可亲爹亲娘还是最亲。这孩子这么小，就这么腹黑了，长大了还了得呀？将来要当帝王的人，腹黑点怎么了？正好。窝窝如此聪明，就算袁清林全心全意的养他3年，也不可能被骗走了心。苏东阳、陈氏好容易见到闺女回来了，又见到了窝窝，布置了一大桌子的美食，一家人其乐融融的吃了一顿团圆饭。到了晚上，陈氏哄着窝窝跟着他去睡，可窝窝不听。娘，那意思就是今晚他要跟着娘亲睡。刚刚还非常喜欢儿子的宋池，瞬间不悦的沉下脸来。你小子别跟老子抢女人，这是我媳妇儿，该我搂着睡。窝窝送给他一个大白眼。娘亲，我想你，要跟着娘亲睡。苏角角哪里扛得住儿子的糖衣炮弹呢？开开心心的就抱着儿子去屋里了，徒留宋池黑着脸暗暗磨牙。等到宋池洗漱完毕，回到他们的卧房时，苏角角正搂着窝窝给他讲故事呢，讲的什么孙猴子3打白骨精，什么72变，窝窝听得聚精会神的，一双眼睛神采奕奕。角角，你这样给他讲下去，他越听越精神，今晚就甭睡了。这个臭小子不睡，他哪里有福利可以吃啊？娘亲，别理他，继续讲。宋池心道，还不如笨一点，只会说1个字的可爱。好不容易将窝窝哄睡着了，宋池小心地将胖小子挪到了最里面，然后掀开被子，迫不及待地扑了过去。苏角角负隅顽抗地抓着自己的睡衣。哎呀，今晚消停点，孩子在旁边呢。这小子都睡着了，听不到了。哎呀，不行，等会把他吵醒了。我小点声。你哪次动静小了？我保证这次。2个人还在和睡衣做斗争，就听到旁边冒出来一道清脆的声音：“你们在干嘛？”
你小子不是睡了吗？你们在干嘛？给你娘暖暖身子。苏角角差点笑出声来，这谎话编的谁敢信呢？那你为什么压着我娘？为什么要扯她衣裳？苏角角听不下去了，一把推开男人，挪进去。窝窝，娘搂着你睡哈，闭上眼睛吧。窝窝就是不闭眼睛，盯着最外面的宋池。让爹爹出去。爹怎么能出去呢？我要保护你和你娘，咱们3口一起睡啊。窝窝想了一下，那我睡中间。宋池无语了。最终宋池没等来儿子睡着吃福利，反而比窝窝睡着的都要快。一早醒来，宋池觉得脸上有点痒，伸手摸了摸，摸到一只胖乎乎的脚丫丫。再一看，窝窝一只脚踹在他的脸上，竟然横着睡得十分嚣张。臭小子，妨碍我的好事还敢把脚踹在我脸上，你小子故意的。宋池一把将窝窝扯起来。我小时候你好几次想要弄死我。宋池豁然变色，满脸的震惊。那个时候他才3、4个月大呀。如果我告诉娘亲。宋池的脸一僵。那时候的事你都记得？窝窝很是傲慢的点点头，轻蔑的看了一眼自己的亲爹，告诉他娘亲就问你怕不怕？天不怕地不怕，阎王老子也敢杀的江南王，偏偏就只怕苏角角。好儿子，咱爷俩最亲了，对不对啊？过去的事情该忘就忘了吧，啊？看你以后表现吧。宋池沉默了。苏角角嘤咛了一声，缓缓地睁开眼睛。窝窝听到动静，马上变身成可爱小萌娃。娘亲，我最爱娘亲了。刚睁开眼就被儿子的童言童语给萌化了。苏角角心花怒放，搂着窝窝狠狠地亲了几口。旁边的宋池瘪着眼睛，冷飕飕地看着，又气又恨又无奈。臭小子，倒是知道往好地方钻，那是他的福利好不好？北关大捷，朝廷大开庆功宴，为将士们论功行赏。江一、牛怀文、江无望、舒云川，个个那都是人中龙凤，也全都是江南王麾下。由此可见，江南王手里握着多少人才。他真要领兵谋反的话，朝廷这边根本就没有反抗之力。当所有人都得知巍峨雄壮的水泥长城竟然是苏角角的智谋，全朝的官员都震惊了。江南王妃想要什么赏赐？什么赏不赏的，我也只是尽了个人的一份力罢了。爵位官位什么的我也不需要了，干脆赏我一点金银珠宝什么的吧。宋池差点笑出声来，他的小女人不论何时都不会忘记敛财呀。好，朕的司库里有很多好物件，紧着王妃去挑选。宋池刚要吃醋，就听到苏角角很自然地说道：我不挑，就金条银条什么的，捡着这些普通的给就好了，从国库里直接搬出来一点就行了，方便。所有人的嘴角都抽了抽，你江南王妃富可敌国，赚钱赚到手软，想不到还惦记着朝廷的钱呢。袁清林的心底暗暗失落。好，就按王妃说的办。有个官夫人低声嘀咕着，就知道要金银俗物，没有格调，俗气。声音虽然不大，偏偏很多人都听到了。宋池阴狠的一道目光犹如利剑一般，直接射了过去。我苏角角本来就是商户出身，就喜爱金银俗物。你逃难的时候没有钱，连口饭都吃不上，士兵们上前线打仗，缺衣少粮的时候没有钱，那就只能忍饥挨饿。难不成那个时候你要用你的格调去换取一切？刚才乱吠的是哪家的夫人？吏部侍郎石原大人的夫人。哦，石原眼瞎了吗？江南王准备返回临安了，临走之前，我呀，
你如果不是肠胃不适应灵安呢，娘亲是真的不舍得和你分开。窝窝搂着娘亲的脖子，亲了亲她的脸，贴在苏角角的耳畔，小声地撒着娇。娘亲要经常来看我。当然了，反正有神兽嘛，娘亲1个月来看你一次，好不好？听到1个月来一次，袁清林的眼眸瞬间就亮了。还好相见不是遥遥无期，1个月就能够见到一次。袁清林的表情变化，哪里能够逃得过江南王的视线？心底冷哼了一声。苏全喜欢京都，执意留在京都继续上学堂，正好可以陪着窝窝。苏东阳和陈氏住不惯京都，毕竟熟悉的街坊邻居都在临安城了，这次就跟着苏角角一起回江南了。袁清林抱着窝窝，眼睁睁地看着神兽带着他深爱的女子一点点远去。真舍不得让他走啊。他怀里的窝窝看了义父一眼，大眼睛里都是了然，却装出萌娃的样子。咦，饿。窝窝饿了，好，咱们去用膳。还好有窝窝陪在他的身边，他觉得拥有了一份牵绊，那满腔的深情总算是有个出口，全都倾注在窝窝的身上。哎呀，我的老天爷，飞得太高了，太吓人了，咱不会掉下去吧？你坐好。这大鸟不会反了性子，突然将咱们丢下去吧？爹，这回你怎么没有哭了呀？我哭了呀，这风太大，把我的眼泪直接吹干了。岳正大人不必多虑，这神兽很通灵性，咱们都会很安全的。哦，那就好，那就好，我还没活够呢。坐在凤凰身上的可乐肚子溜圆溜圆的，还有半个月就要到预产期了。江回紧张兮兮地抱着他，用毯子将他裹得严严实实的。王妃都说了，让你别急着走，等到生完孩子再来接你，你就拧，非不听。我和小姐分开这么久，我不能再分开了。再说了，我的身子我清楚，没事儿。王妃，可乐肚子疼，要生了，怎么办啊？傻小子，还什么怎么办？你赶紧的先把他抱进屋里去啊！哦，对对对。江回这才反应过来，抱着可乐冲进了屋里。还好总督府一直有人打扫，客房里都很干净。陈氏紧张地指挥着下人们烧开水，又跑进屋里安抚可乐情绪，真心将可乐当成了自己的孩子一样。可乐在屋里一阵阵的大呼小叫，外面的江回听得心疼心慌，禁不住就哭了。哭什么？没出息！你又没经历过这种事儿，你当然说得轻巧。确实，生窝窝的时候，他没能守在苏角角身边，不知道女人生孩子是什么样的状态。不过，他觉得自己好歹是战无不胜的战神，就算是面临苏角角生产，他也不会像江回这么没出息的。没想到，不久之后，他就啪啪打脸了。几个时辰后，一声婴儿啼哭声传出来。恭喜恭喜，生了个小公子。大人怎么样？很好，壮实着呢。江回这才大大的松了口气。牛芳菲得到消息，抱着闺女就来了。一看可乐的儿子，眉眼长得像江回，妥妥的一枚小帅哥。可乐，将来咱两家做亲家，怎么样？可乐看了看漂亮乖巧的宋思月，你们家闺女比我们大2岁呢。大2岁怎么了？女大2，抱金砖。芳菲啊，你是不是又胖了呀？什么呀？不是胖，而是有孕了。一语既出，惊着了苏角角和可乐。又怀上了？那是，我总不能让宋远那小子平时闲着，没事就搞他，怀上不是很正常？芳菲，你可真牛，你就是宋远的克星啊！芳菲，宋二爷原来那么浪，现在纳妾了吗？他敢，有我小牛在，他都没力气睡别的女人，我一个人就能累趴他。你瞧你哥我，又让媳妇儿怀上了，怎么样，厉害不？宋池垂着眸子，懒得搭理他这个傻缺二哥。老三，不是哥说你，你是不是腰力不行啊？
怎么倒过来倒过去才倒不出来一个儿子？要不要让大夫给你调理调理？宋时冷嗤一声，仍旧没有理他。老三，你贵为王爷，是不是该纳个侧妃侍妾啥的？宋池这才抬眸，凉凉地看着宋远。一个苏角角足矣。也是哦，给我苏角角，我也足矣。宋池危险地眯起了眼睛。你说什么？我是说，你是不是不敢纳妾啊？对，不敢。没本事。你怎么不纳妾呀？我也不敢啊，那个牛汉妇敢弄死我。唉，苦哉悲哉。娱乐城里，你在看什么呢？这都半天了，你都一动不动的。没，就是随便站站。木槿上下打量了一番池渊玉，发现他今天是精心装扮了一番的，本就英俊的脸今天显得更加迷人了。他略微一想，你在等苏角角？才不是。脸上微微发红。我干嘛要等他？我就是看看街口的风景而已。说完转身向里面逃走。木槿微微地叹了口气，有些许的心疼池渊玉。明月院晚上，苏角角洗完澡走进卧房里，就看到宋池正在认真地擦拭着摇摇椅，瞬间就无语了。宋君兰，你立刻将这个椅子给我砸了。宋池擦拭的动作都没停下。人家椅子劳苦功高的，怎么能说砸就砸呀？撒娇道：你不爱我了，我的这个破椅子都不听我的话了。那我若听你的话砸了它，你奖励我什么？今晚由着你来。好。说完，手掌按在了摇摇椅上，用上内力，只听到咔嚓一声，结实无比的摇摇椅碎裂成了一堆的木头渣。下一秒，苏角角就被男人抱起来，一把放在了桌子上。苏角角有点慌了，我不要坐在这里啊！男人笑得奸诈。你刚才说了，今晚都由着我。好角角，不能言而无信哦。我是回刚才的话，行不行？你说呢？窗户被宋池关严了，将女人狠狠地抵在了桌子前。江九指挥着侍卫放下一个超大的木箱子。九哥，这里头是什么呀？不知道，打开看看就知道了。两个人打开木箱子，里面赫然是个大号的摇摇椅。咋又来了一个会晃动的椅子呀？一个还不够？江三暗暗的冷汗。王爷的事儿你少智慧。这个椅子应该是屋里那个的祖宗吧，足足大2号呀。这椅子都不稳当，晃来晃去的，有什么好的？王爷怎么就偏爱这物件呀？江三红着脸装作没有听到，都不知道该如何向江九这个铁憨憨解释。最近1个月，曹帮在岭南的生意出现了状况。东方若真向木槿报备了一声，就连忙赶往了岭南。去的路上，东方若真还在头疼。她男人都要出远门了，她都没点留恋，这心里头是一点也没我呀。一想到之前他颠颠地跑去娱乐城，依依不舍地向木槿辞别，而木槿那张冷漠淡然的脸，他的心就哇凉哇凉的。少主，请用茶。第一眼竟然误以为是木槿。怎么是你啊？你为什么在船上？我被派到船上来做些杂活。你叫什么来着？我叫清欢。好，下去吧，没事别凑到我跟前来。少主，您请喝茶。说着端起一杯茶送过去，不等东方若真有所反应呢，再猛地洒了茶水，一杯水都泼溅到了东方若真的腰下，关键的地方湿了一大片，不知道的还以为他尿裤子了呢。
哎呀，烦死了！东方若真恼怒不已，不防备清欢直接跪扑在了他的腿边，拿着手帕就朝他探了过来。少主，清欢给你擦擦。东方若真来不及挡，清欢的手已经触到了他。清欢被震撼的心头狂跳，正要进一步动作呢，下一秒已经被反应过来的东方若真一脚踹出去7、8米远。混账东西，往哪里摸呀？小爷是你能碰的？肮脏东西！一边恼火的咒骂着，一边站起来，用力的抖搂着衣裳，觉得他被人亵渎了，恨不得当场将清欢剐成肉片。立刻派一艘小船将这个女人送回临安城！你们这群笨蛋，以后再敢让女人出现在小爷身边，就扒了你们的皮！小爷这身肉金尊玉贵的，哪儿能轻易让人触碰？好脏好脏！备水，小爷要沐浴沐浴！清欢浑身酸疼，骨头几乎都碎了，脑袋嗡嗡直响，疼得站都站不住，被2个小厮直接拎着下了大船，送上了一艘小船。不应该啊，他都触到少主的那里了，男人哪里扛得住那种撩拨呀？他应该能够成功的呀，怎么少主他突然就怒了呢？次日一早，宋池醒来时，苏角角还窝在他的怀里，睡得沉沉的，看着女人粉红的脸腮，朱红的唇，他的心头又不免异动，回想起昨晚的一幕幕，仍旧是意犹未尽。轻手轻脚的下榻，走出卧房时，他又成了冷肃禁欲的江南王。昨晚摇椅送到了，先藏起来，免得被苏角角知道了，猜到了他昨晚跟他耍了心机，肯定要闹。江南王离开数月，无数政务积压成山，全都等着他前去处理呢。舒云川扶着酸疼的腰，斜眼瞄了一眼宋池满面春光的容颜，真是没天理呀！同样是献公粮，自己这边累断了腰，恨不得拿药来续命。宋君兰倒好，就跟吃了仙丹一般，越发的神采奕奕。我都等了你半个时辰了，你怎就如此贪睡？你怎么来了？苏角角总不能说是昨天晚上折腾到了大半夜，现在还想打哈欠呢。我来接你去娱乐城啊，全都等着你去处置数月的事务呢。嘿嘿，瞧你这风情万种的样儿，昨晚肯定又被伺候舒坦了吧？别瞎说，咱姐妹之间还有什么不能说的呀？我都没瞒过你，你跟我透个实话，江南王每次有没有一个时辰？苏角角尴尬的干笑着，不想回答。快说呀！苏角角无奈的低声说：“远远不止吧。”我操！牛芳菲一副被惊着了的样子，狠狠地抽了口气。苏角角，你可太幸福了！宋远那小子撑死了也就一个时辰，怎么都姓宋，都是一个爹娘养的，为啥这方面差距这么大呢？苏角角和牛芳菲来到了娱乐城，池元玉早就等得眼睛都望酸了。不是昨天就回来了吗？怎么没来啊？人家角角不得歇歇呀，好容易回家了，不得和江南王好好甜蜜甜蜜？成天在一起还没甜蜜够。苏老板回来了，这是最近的账本，请您审阅。木姐，你身子好了吗？放心吧，已经痊愈了，多谢苏老板相助。你和东方少主如何了呀？还是老样子吧。他呀，还吊着人家东方少主呢。池渊玉这会子一直默默地盯着苏角角看，眼神都是直勾勾的，直到苏角角转头看向他：“池经理，你介绍一下最近的营业状况吧。”池渊玉那才猛地清醒过来：“哦，这个营业状况啊，让我想想。”大脑里一片空白，一时间不知道该说些什么。会议之后，牛芳菲悄悄地和苏角角八卦起来：“你有没有觉得池渊玉有点怪怪的？”确实是有点。我知道怎么回事了，他一准是得了光棍病。什么？光棍病？你说，男人气血方刚的年纪，肯定想那事儿吧？可池渊玉成天空着，
又不娶妻，空着空着就空出毛病来了，这就叫光棍病。应该不是吧？一炷香之后，苏角角堵住池渊玉，单独和他聊聊，主要是被牛芳菲催着来的。池渊玉，你有没有想过借用工作之便，悄悄地做点什么？苏角角斟酌着字眼，想说的隐晦一些，给他留点面子。你指的是什么啊？就是吧，身为男人，你难道不想疏解吗？你看你在娱乐城可以悄悄的，是吧？池渊玉的眉宇一点点的舒展开，眼睛越来越亮，眼眸中还带着几分羞涩。你同意了？同意啊，当然同意了。娱乐城的景儿，只要池渊玉相中的，反正肥水不流外人田嘛。说起来也算是近水楼台先得月，就是吧，必须做好保密工作。行，你想保密就保密呗，人家池渊玉还挺在意自己的公子如玉的形象的。那你现在方便吗？苏角角有点懵，明明在说着他的事儿，怎么他又来问他方不方便？那就现在吧。你想在哪个屋子啊？不是，你误会了，这事儿和我没关系。我是说咱娱乐城的景儿，你随便挑。池渊玉瞬间就惊住了，愣愣地看着苏角角，眼尾一点点的红了。休想将我随意丢给别人。说完，一甩袖子，转身就走了。牛芳菲，你给我出来，我保证不打死你。苏角角处理完娱乐城的工作，赶紧去可乐的新房子看望他和孩子。正好李玉一在这里给可乐开药膳方子，顺便给苏角角请了个平安麦。结果听着麦，李玉一表情越来越严肃。李玉一，我们家小姐没事吧？怎么诊脉时间这么久啊？王妃，你多久没来癸水了？小姐，你不会有孕了吧？好像很久没来了，我给忽略了。自从可乐有孕，不在她身边伺候，就没有人再注意着癸水的时间了。从脉象上来看，王妃已经有孕3个月了。3个月？我怎么一点感觉都没有啊？人和人不同，王妃大概就是那种比较皮实的。江巴愣了愣，连忙往总督府急奔，去报信去了。恭喜小姐，这回要生个漂亮的女娃娃。啥时候有的呀？想了一下，依着宋池那般的勤奋，他想不孕都很难。宋池听说苏角角有孕了，惊得直接从椅子上栽了下来，一边傻笑着，一边用轻功迅速的飞驰。王妃啊，现在您都有身孕了，那个晃动的椅子就不要再坐了，不安全。晃动的椅子？估计他不懂得摇椅的作用，于是顺口解释道：摇椅已经碎了。没碎啊，昨晚又来了个新的摇椅，可大了，比原来的那个大好多呀。你说什么？新摇椅？昨晚刚送来，比之前那个摇晃的还厉害，王妃万万不要坐啊。难怪昨天晚上宋池那么的乖巧听话，将摇椅收回就给毁了，原来他早有后手。这个宋狗子简直是太狗了。宋池风风火火的跑到苏角角的跟前来，满脸的喜悦，上前一把将苏角角抱在怀里。我的好角角，你有孕了，我太高兴了。没想到苏角角推开他，冷着小脸瞪了他一眼。高兴吗？可我不高兴。宋池愣了愣，误以为苏角角不想这么快又怀孕，连忙做出愧疚的表情来。是，我理解角角，虽说和窝年纪没有拉开，可也不算什么坏事，毕竟能给窝生个弟弟或者妹妹，有个作伴的，窝不孤单。我不是为的这个。饶是睿智多谋的江南王，此刻也是懵了懵。不是为这个，那是角角怕孕期辛苦。你放心，我定会安排足够多的人手，充分照顾好你，调理好你的饮食，照顾好你的起居。我也会每天陪伴你，
绝不惹你生气。好啊，为了不惹我生气，那你就把摇椅给砸了吧。娇娇糊涂了吧？昨晚不就毁了它吗？还真是牙尖嘴利，你又弄来一个新的摇椅，至今还死死地瞒着我。宋贱贱，我生气了，从现在开始，我不想见到你。宋吃惊了，他怎么知道新摇椅的事情啊？这不是都让江三藏起来了吗？不好，娇娇生气了，这可怎么办？娇娇，你听我说啊，这个事吧，其实呢……好狗不挡道，起开！苏角角一把推开男人，看都不看他一眼，径直往前走去。娇娇，等等我！不许跟过来，否则我有生气。一生气呢，这肚子里的崽子八成就要保不住，你自己掂量着看。被骂成狗的江南王呆呆地站在原地，整个人都傻了，慌的一批啊！江九跟在苏角角身边，此刻也是意识到自己闯了大祸。江三，谁把新摇椅的事告诉王妃的？属下不曾说。突然想到江九那个直筒子，瞬间就替他担忧起来。为了江九，只得含糊地甩锅。难道是江二？那家伙经常口无遮拦。话音刚落，江一就默默现身了。哼，我家二子没有机会说，这几天都在休假。昨晚是你和谁安置摇椅的？两个男人都在竭力维护着自己的男人。不是江二，今天跟在王妃身边的是江八、江九，肯定是他们俩其中之一。江九啊江九，你就自求多福吧。苏角角回了苏府，将自己又有孕的事儿告知了爹娘。哎呀，这回最好生个小男男，像是角角一样漂亮的。最好还是个小子，儿子多了能顾宠。王爷这种身份就需要儿子多。王爷心里只有咱们角角一个人，哪里还需要什么顾宠？要女娃。王爷身份地位在那里放着，就是儿子多了才更好，要男娃。什么男娃女娃？什么男娃女娃？这有什么好吵的？来什么是什么。哼，就宋池那个狗男人，我都不想要了。一想到宋狗子为了自己痛快，背着他偷偷的弄了个新摇椅，就是一肚子的气。一句话不仅是吓着了苏家夫妻俩，更是吓得刚进门的宋池一个趔趄。岳正、岳母，哎呦，王爷来了，快上座。宋池偷偷地瞄了几眼苏角角，此刻哪里敢再造次呀？我是晚辈，坐在下手就好了，您二老不必客气，快坐。陈氏这才发现苏角角看都不看宋池，猜测着他们小两口啊，一定是发生了矛盾。王爷来了，你也说句话。哼，有什么好说的？反正他都不需要媳妇儿都行，和椅子过去吧。苏东阳一头的雾水。椅子？什么椅子啊？宋池脸上挂不住，连忙上前亲自给岳丈岳母倒茶，这是他平生第一次如此低三下四的巴结人。岳丈岳母，我和角角有点小误会，角角生我的气了，是我不好，我认错。苏东阳和陈氏何曾见过江南王这么的讨好过谁啊？都吓得不轻。就看到江南王那么矫健挺拔的身子，突然扑通一下就给苏角角跪下了。好角角，我错了，以后我再也不敢了，我一定改，你就原谅我吧啊！王爷使不得呀，您快起来，折煞小女了。宋池眼睛直直的盯着苏角角的脸色，根本没有起来的意思。王爷真心使不得呀，您再不起来，我就给您跪下了。哎，岳母不可，我是晚辈，跪就跪了，且我给自己媳妇儿下跪也没什么。角角，你倒是给句话呀，你这孩子。行了，起来吧。角角，你原谅我了吗？你原谅了我才起来。陈氏连忙狠狠地看向苏角角，给他使眼色。原谅了，起来吧。哎，好，谢谢角角宽宏大量，我以后一定改。角角，你怎么能如此对待王爷？
他毕竟是江南王，是要脸面的，以后不许你这样欺负人家，听到没有？知道了。宋池暗暗喜悦，苦肉计果然是管用的，深得岳母的心疼和帮衬。宋池小心翼翼地扶着苏角角离开苏府，以后不许出幺蛾子，不许欺负人家王爷，听到没有？苏角角的嘴角抽了抽，宋狗子平时高高在上的习惯了，猛不丁的装个可怜，立刻换来他娘的同情和关心呢。宋狗子，你可真会演戏。好角角，刚才你都说原谅我了，咱要言而有信。来，小心点，慢点走啊，都是有经验的嬷嬷，有关饮食的，有关起居的。这才3个月，至于吗？大惊小怪的。至于，多小心都不为过，我只求角角平安无事。苏角角的怒气渐渐地消散了。现在你就当着我的面把新摇椅毁了。宋池心道，这还没用过呢，着实不舍得呀。宋贱贱，你还迟疑？不迟疑，这就毁了。宋池心里觉得很遗憾，无奈的让人将新摇椅搬到了院子里。苏角角一看到那个摇椅的块头，脸瞬间就拉了下来。这东西如果真的被宋池用上，他这腰肯定会累断的。马上毁了。宋池依依不舍地按在椅子上，用上内力，椅子咔嚓咔嚓几声响，接着就变成了一堆的碎木头。吃完晚饭，刚要进屋，今天晚上不许进屋睡。啊？那我去哪儿啊？客房、书房、偏房随意。宋池哪里能够离得开苏角角呀？就算什么都不做，现在也习惯了，晚上搂着他才能够安心嘛。我在院子里顶盆1个时辰，能让我回屋睡不？行，盆里要装满了水，洒出来1点就重新计时。江南王再次顶着个盆，站在院子里一动不动的罚站。角落里，江九举着10块站桩，累得一头的大汗。你说你傻不傻？什么话都敢说，这么罚你都是轻的。王爷也是了，一个破椅子有什么好隐瞒的？这家伙怎么都不开窍了呀？牛怀文刚刚从北关赶回临安城，就听到了王妃再次有孕的消息，整个人都僵立在原地，半晌没动弹。初恋呢？难道注定要成为一场梦？喂，姓牛的。牛怀文呆呆地抬起脸，看着那琴，一个字都不想说。要不要上来喝几杯啊？一醉解千愁。牛怀文愣了几许，默默地走进了酒楼里，坐在那琴对面。唉，我迷恋的女人又有孕了，却和我无关，好伤感啊。我的梦该醒了。醒了？然后呢？你要做什么？虽然咱俩什么都没有发生，不过依着我爹的脾气，估计会让咱俩成亲的。那就成亲呗，反正也是假夫妻。我同意假夫妻。你有小妾吗？有2个，放心，我不会碰你的。舒姐，我有那2个小妾。哦，那就很完美了。走，去商量成亲的事宜。牛胜看着这2个要求成亲的人，不解地问了一句：你们俩互相喜欢？不，我们有共同爱好。牛怀文点点头，表示认同。共同喜欢苏角角呗。牛胜一头的雾水，本以为自己儿子糟践了人家公主，公主会大闹一场追究责任，没想到就这么风平浪静的要和自己的儿子成亲。爹，以前让您费心了，过去的都过去了，今后我会建功立业，光宗耀祖，传宗接代，按照你设想的那样去生活。牛胜愣了一下，差点感动得落泪。苏角角渐渐察觉出来不对劲儿了，3个多月了，他想要和他亲热一下，宋池竟然拒绝了，而且连着拒绝了3次。这对于以往龙精虎猛的宋狗子来说，就非常的不正常。说吧，我这胎是不是出现了什么问题？面对着苏角角质疑的眼神，宋池眸光一暗。说什么呢？
哪儿有什么状况？一切都好。哼，当我傻？上一胎怀窝窝的时候，也没有见到你这么紧张啊，如临大敌的，这不让吃那不让吃，每天必须坚持走够半个时辰，还弄来一大堆的馍馍，恨不得我走一步都有人扶着。宋池没有抬眸，一时间不敢和他对视。好了，我很坚强的，有什么事情直接告诉我，乖。都是我的错，是我该死，你这胎怀了3胎。男人用手捂住脸，肩膀微微颤抖。3胎太危险了，我真的很害怕，害怕失去你。知道这个消息以来，我每天都很自责，很担忧。娇娇，都是我不好。如果你有个什么万一，我也不会独活。呸，净说这些不吉利的话。放心吧，3胎也不怕，我肯定能够顺利的生下来的。你忘了，都说祸害1000年，就我这种幺蛾子一出的大祸害，哪里这么容易就走啊？只要你平平安安，让我做什么我都可以，哪怕阉割了我都同意。胡扯，你阉割了让我守活寡？傻子，3胎也没有那么可怕吗？我们调整饮食，加强锻炼，肯定不会有事的。因为3胎的缘故，李玉一专门提醒了江南王，孕期期间尽量不要有房事，所以苏角角再次想要亲热的时候，又被宋池毫不犹豫地拒绝了。苏角角气得牙疼。宋君兰，这不是你原来天天不歇着的时候了，你难道就不想吗？不想。我才不信呢，你肯定是在外面偷吃了。我才不是那种人，除了你之外，任何人在我眼里都是丑八怪。苏角角坏笑着，小手伸进男人的中衣里，一点点的向下探，让我来看看有没有想法。结果一片平静。我靠，不是吧？你竟然没一点反应，不会是坏掉了吧？我跟你说我是个自制力很强的人，你一直不相信。这种事随心而动，你辛苦怀着3胎，我绝不会有任何异动。因为他一直都在担忧他的安全，哪里还有乱七八糟的心思嘛？每天都活得战战兢兢的，唯恐自己心爱的女人出了点什么问题。苏角角孕期6个月时，牛芳菲在娱乐城挺着大肚子迎来了她的生产。宋元跑回来时，浑身都湿透了，听着临时改建的产房里面牛芳菲的惨叫声，他吓得脸色惨白。那个悍妇绝技不会有事的，他那么虎视，打我都很有劲儿，肯定不会有事的。小牛一定要牛到底。牛芳菲这一胎生得特别的快，半个时辰就听到了婴儿哇哇的啼哭声。恭喜宋二爷是个小公子。我家小牛还好吧？什么牛？我家夫人。产妇很好。行了，以后还能继续欺负我。突然又反应过来，傻子一样的问着周围的人：这回生了个啥？儿子。真的，我有儿子了！哎呦，我家小牛果然很牛啊！老牛，你来的正好，你有外孙了。老牛个爬爬！你小子如果不是江南王的亲哥哥，老子这就给你几拳头！池元玉蓬头垢面的跑进来。池元玉啊，你这2天去哪里了？芳菲都生了，刚刚生完，是个男孩，母子平安。池元玉似乎没有听到这些，从怀里掏出了一个精致的盒子，递给了苏角角。这个给你。宋池率先抢了过去。这是什么？打开盒子，一股异香随即飘散而出。还魂丹。这是我从玉蝉教藏宝库里找到的，里头东西太多了，我足足找了1整天才找到。这什么丹是干什么用的？传说世间唯有1颗还魂丹，就算去了阎王殿的人服用了它，都能给救回来。给我的。你毕竟是3胎，万一到时候服下还魂丹，总是多一分胜算。多谢池少主。这是宋池第一次正经称呼他为池少主，以前明里暗里的都称呼人家小白脸儿。此丹药万分珍贵，本王愿意用所有一切相换。池少主想要什么？
池渊玉看了看苏角角仍旧美艳无边的小脸，直接嘴瓢了。当他男宠能行吗？池渊玉吓得一个哆嗦。哎，开玩笑的，开玩笑的，本少主只爱钱，只爱钱。当他男宠这个心愿，这辈子估计都没戏了。宋池瞄了一眼池渊玉那张绝艳天下的俊脸，不免有点吃味。小白脸什么的，太讨厌了。这样吧，为了表达谢意，本王送给池少主一座岛屿，这岛下面有金矿，可以作为你世袭的私产。池渊玉装作很开心的样子。太好了，多谢王爷相赠。两个男人表面友好的笑着，一个假装只爱钱，另一个假装全且信了他只爱钱。这什么还魂丹真有那么神奇吗？这个世道既然都有神兽了，再多个什么还魂丹也不稀奇了吗？宋元喜得临子，大摆宴席，这2天不断的在宋池的耳畔显摆着。哎呀，我儿女双全了，人生圆满啊！你够我厉害不？老三啊，你还需要好好努力啊！儿女双全啊！儿女双全4个字，听得宋池的耳朵都生茧子了。回家指着苏角角隆起来的肚子，认真的训话：你们3里头必须有个闺女，听到没有？你爹我也要儿女双全。那万一生出来3个小子呢？不会那么寸吧，一个女儿都没有啊。距离儿女双全就差上一个小囡囡了。王爷，皇上来了，带着小世子来了。宋池大惊，噌的站了起来。我的窝窝来了，太好了！这2个月我都没有去看望他，对孩子食言了呢。还不急，慢慢走。我回来就回来，干什么还有个姓袁的糟心鬼呀？袁清林一看到苏角角，眼睛瞬间就变得温暖明亮了。角角，娘亲，娘亲。皇上，你怎么能抛下朝廷政务跑来江南呢？不碍事，有大臣顶着呢。我感觉自己被忽略了，大声叫道：娘亲，爹爹。我的好窝窝，娘好想你啊！对不起啊，因为身体原因，这几个月都没有去看你。宋池率先将窝窝抱在怀里。窝窝，你娘肚子里怀了3个弟弟妹妹，现在不能抱你，爹爹抱着你。袁清林看得都羡慕极了，内心最深处还是忍不住绞痛了几分。他和他的距离越来越遥远了吧？王妃，这是皇上送给您的稀世补品。我们江南本就富庶丰饶，什么都不缺，补品什么的不稀罕，总归是我的一份心意。王妃啊，您是不知道，这些补品都是世间罕有的，为了搜集这些东西，可是费了不少劲。我们皇上亲自挑选了10几天呐。让皇上费心了，这是一份珍贵的礼物，我就收下了。皇上精心照顾我们家窝窝，我们2口子一直也是没有机会表示感谢。既然来江南了，那就让君兰好好的招待皇上，再给皇上背上一份厚礼。这话很漂亮，从外交的角度上来说满分。可是袁清林听了，笑容僵了僵，他听出来了这话里的疏离，心不免有点酸疼。宋池这下子开心了呀，准备了盛宴招待皇上。窝窝的肠胃还是很敏感的，就吃了1顿饭，接着又开始拉肚子了。无奈之下，袁清林只能饭后就返回京都了。别怕，回头我派宫里有经验的接生嬷嬷过来，到时候助你一臂之力。好，娘亲放心，你会顺利生下弟弟妹妹的。啊，那就借小太子的吉言啦。一念之差，失之交臂。当初如果我足够决断，勇于取舍，娇娇就是我的妻子了。窝窝眨巴几下眼睛，装作听不懂，心里却想：成你妻子，那就没有我了。苏角角孕期进入9个月时，政务全部都甩给了舒云川。他全天候的陪着苏角角，恨不得眼珠子全部都粘在他的身上。这天一早，刚走到院子里，就觉得肚子向下猛地一沉。怎么了？不舒服？疼！
往下坠，觉着要生了。宋池的心跳瞬间就乱了，明明吓得心慌意乱的，还要装出很镇定的样子。叫李御医陪产嬷嬷呢，马上到位，把接生嬷嬷全都叫来。直接拖抱起苏角角，送进了早就备好的产房里。苏角角已经开始急促的喘息，疼得冷汗涔涔。疼得很吗？对不起啊，都是我不好，以后咱们再也不生了啊！你咬我，疼就咬我。没事，这都是正常的反应，你不必担忧，你出去等着吧。不行，我必须陪着你。出去吧，我不想丑样子给你看到。哪里丑了？你什么样子都不丑。我愿意减少20年阳寿，只求换来妻子孩子平平安安。反复祈祷了好多遍，江回给他搬来个椅子，他也不坐，就在院子里头焦急地转圈子。男人的泪水就无法抑制地狂涌而出，这是他们第一次看到江南王如此脆弱的样子。不愧是我的俊徒儿，就是知道疼媳妇儿，好男人啊！哦，会哭就叫好男人呢？你个老东西，我都给你生了2个娃了，也没见你为我掉一滴眼泪。你个狠心贼，白眼狼，混账玩意儿！人家王妃生孩子呢，你追着我打做什么？宋池站在产房外面，无声地抹着眼泪，越想越是觉得苏角角受罪了，心疼他，同时又非常的担心他的安危。太上老君、观音菩萨、各路神仙，求求你们保佑苏角角平安无事啊！我宋君兰这辈子没少干坏事，要罚酒都罚我一个人头上，怎么还没动静，还没生下来？说着就要往产房里头冲，被江回死死地拦住了。王爷，才过去1炷香，稍安勿躁。可乐当初生娃的时候折腾了好久呢，更何况王妃怀了3个。这时候池渊玉、牛芳菲、穆锦都来了，全都是满脸的担忧啊。可乐抱着儿子也来了，江回是个十足的媳妇儿迷，王爷也不管了，连忙跑过去。这小子胖，你别总是抱着他，让嬷嬷抱，胳膊累酸了吗？可乐懒得搭理江回，眼睛直直地看着产房，然后闭上眼睛，也开始了各种祈祷。穆锦一转头，豁然发现池渊玉低着脑袋，眼睛竟然是泪眼汪汪的，他竟然担心地哭了。快擦擦，别让王爷瞧见了，这可是天下第1大醋缸，如果发现了池渊玉的心思，依着江南王的脾性，敢让池渊玉这辈子都见不到苏角角。他那么狡猾贪财，应该不会有事吧？哎，女人为什么非要生孩子？太危险了。穆景跟着叹了口气，有些心疼的看了池渊玉一眼，殊不知他这一眼恰好被追来的东方若真看到了，瞬间暴怒，难怪穆景一直对他不冷不热的，原来他心悦他人呢。好你个池渊玉，之前伪装的挺好呀，这个梁子结下了。苏角角紧一阵慢一阵的叫声时不时的传出来，宋池听着那声音，整个人紧张的几乎崩溃。不好了，王妃头一胎胎位不正，先把腿伸出来了。宋池狠狠地咬破了舌尖，努力让自己冷静下来。王妃现在如何？筋疲力尽，要撑不住了。李御医，老臣在。你可有法子？可以试着用金针轻刺婴儿腿，迫他收回去，调整胎位。走，你跟我进去。接生嬷嬷懵了。不可呀，他是男人。男人怎么了？医者眼里无男女。再说了，生死攸关之事，本王才不在乎这些破事。李御医，跟上。李御医毫不迟疑地背着医药箱跟上去。好。宋池带着李御医走进产房里，顿时被这屋里的景象给震撼了。他用性命去深爱的女人，此刻奄奄一息，脸色惨白的躺在产床上，像是随时要离他远去的幽魂。娇娇，饶是宋池那么坚强的一个人，瞬间也崩了。我被你养的太娇气了，没劲儿了。不怕，有我呢。你没劲，我可以助你。
你安心吧，一定会平平安安生下孩子。李玉一不敢迟疑，拿出金针来，稳准快的轻轻的刺了一下婴儿探出来的一只小脚丫，估计是疼了，那小脚很快就缩了回去。看到孩子头了。李玉一听到这话，狠狠的松了口气呀，他这也是第一回做这种事情啊。那老夫先出去了。好，辛苦李玉一了，需要的时候我再叫你。老夫明白，我就在外面候着。有宋池的内力相助，第一个孩子很快就被生了下来。恭喜王爷，第一胎是个公子。这小子欠收拾，一点也不懂事，净瞎折腾他娘亲。恭喜王爷，第二胎又是个公子。怎么还是儿子？苏角角有男人的内力辅助，精神头强多了。怎么我也觉不出来太疼了？因为你长得好看，所以不疼。根本没说，都是他耗尽内力的作用。第三胎等来等去，足足等了半个时辰，那才慢慢的有了动静。恭喜王爷，第三胎是个女娃。还好，总算是让你儿女双全了。宋时大喜过望，喜的并不是有了女儿，而是自己媳妇儿终于完成了3胎的生产，命令着陪产嬷嬷们认真收拾好苏角角。你不去看看孩子们吗？我守着你，陪着你，你睡会儿吧。苏角角的脸色慢慢红润起来，有宋池陪着，很快就陷入了梦乡里。而宋池久久握着他的手，眼睛定定地看着他，唯恐他下一秒就会消失了。心里暗暗发誓，这辈子再也不会让他有孕了，生孩子太凶险了。3个孩子体型都不大，可是都很水灵。第一胎的长相完全随了王爷，像是宋池的缩小版。第二胎长得既像爹又像娘，集中了他们俩的优点。唯一的女娃一看就是苏角角的女儿，随了苏角角的9成容貌。人家苏角角真是会生啊，3个娃个顶个的好看，尤其是这个小女娃，漂亮的让人想要抢走。比你家小子小上3个月。哎，那这个女娃和我家儿子正好凑个娃娃亲。你是不是又忘了，你们都是姓宋的？哎呀，气死我了！为啥我嫁给宋老二呀？我这辈子都没法和角角做亲家了。我家儿子倒是能和小郡主结娃娃亲。不是说好了我女儿和你儿子凑一对吗？怎么又变了？好啊，你是瞧着角角的女儿比我家女儿漂亮是不是？王爷，这个长得像你，是第一个出生的。哼，胎位不正的家伙，小名就叫歪歪吧。王爷，您这小名起的也太随意了吧？问过王妃了吗？第二胎的儿子正睡得香甜呢，看上去比较坦然。这小子如果是个女儿就好了，儿子太多了，小名就叫多多吧。不是吧，多余的多。宋池看了看最乖巧的小女儿，瞬间心尖尖都软了，好像看到了缩小版的苏角角。小郡主最乖了，最乖的应该能得到一个像样点的小名吧。小名就叫慢慢吧，生得太慢了，累得他娘呀都没劲了。我替小郡主谢谢您。3个奶娃都很漂亮，结果王爷一个都没有抱，略微的看了一眼，随意的起了个小名儿，接着又跑去屋里陪着自己的媳妇儿去了。3天后，苏角角被允许下床了，宋池亲自扶着她，一步一趋来到了婴儿房里。看到3只小家伙，苏角角瞬间就被萌翻了。哇，他们都好萌啊，都好漂亮啊。二郡王是个吃货，一天到晚都在吃，吃不够。3郡王很挑食，食量很小，都是强喂他吃几口奶。小郡主挑人，换了4个奶嬷嬷，他才乐意吃奶。每个人这么小就凸显个性了，也太有趣了吧。那老二就叫胖胖吧，将来肯定能够吃得很胖。宋池不得不发声。
他们几个已经有小名了。你起的？王爷博学多才，起的小名肯定比我的有讲究。宋池觉得这倒也是未必。他们都叫什么呀？他叫歪歪，这个叫多多，闺女叫曼曼。苏角角都惊了，还以为自己听错了呢，发现宋池满脸的认真，并不是在开玩笑。为什么起这3个名字啊？老二胎位不正，长歪了，叫歪歪；老三又是个儿子，太多了，叫多多。至于闺女，她太磨蹭了，好久才出来，所以叫曼曼。好吧，每个都有充分的理由，听着还挺有道理的样子。那大名？大名当然是你来起了，你生下他们太辛苦了，起大名呀，是母亲的权利。苏角角意外地看了一眼男人，感动地扑进了他的怀里。不过他对自己还是有些自知之明的。起名字是大事嘛，到时候咱们俩一起商量吧。3个孩子百天时，抓阄环节热闹非凡呢。最胖的歪歪直接冲着医书而去，不论宋池怎么诱导哄骗，他就死死地抓着医书不放手。看来这孩子要继承老夫的衣钵了。多多看了一圈，似乎还思考了一会儿，慢悠悠地抱着小算盘不放手了。好，这孩子跟着我经商。只有精致漂亮的曼曼4平8稳地坐在那里一动也不动，所有人都鼓动着他，让他自由选择。他就像个小佛爷，稳坐原地毫无所动。算了，兴许他的爱好比较广泛呢。话音刚落，曼曼突然眼睛一亮，指着池渊玉哦哦哦地叫起来。池渊玉指着自己的鼻子都愣了，宋池直接黑了脸，抱起来女儿就走了，坚决不承认自己的宝贝闺女喜欢美男子。当晚宿了整整1年的江南王很正式地告诉苏角角，今晚解禁开婚。苏角角洗完澡走进卧室里，看着屋里多出来的大号摇摇椅，瞬间就愣了。什么时候又来了这东西啊？都砸了2个了。旧的不去，新的不来。再说了，我总要有备无患嘛。第二天，苏角角一直睡到了午饭的时候，才精疲力尽地爬起来。宿了1年的男人简直太可怕了。3个孩子1岁的时候，宋池、苏角角带着他们去了京都，看望他们的哥哥窝窝。袁清林第一次见到穿着小裙子的曼曼，瞬间就惊呆了，那完全就是个缩小版的苏角角嘛。叫哥哥，我是你们的大哥，以后你们这群小豆丁全都要听我的话。歪歪刚会说话，很费劲儿的挤出来一个字儿：哥。多多性格懒惰，仰着小脸儿，只是对着窝窝傻乎乎的笑，一个字儿也不说。袁清林的一颗心都软成了水，蹲下身子向曼曼伸出手。你是叫曼曼吗？来，让叔叔抱抱。曼曼歪了歪小脑袋，很认真地端详了一番，迟疑了几秒钟，小脑袋像是拨浪鼓一样的左右摇晃。不要。他最近刚学会说不要，使用的非常频繁。曼曼，这个送给你好不好？来，叔叔抱。只见曼曼用她粉嫩的小手啪叽一下将鹦鹉玩具拍在地上，转身就往宋池那边跑。爹抱。宋池得意洋洋地将小女儿抱在怀里，挑衅地看着袁清林。我们家小曼曼只让我一个男人抱。袁清林脸色沉了沉，转身又拿出来一个玩具，准备再次诱惑曼曼。别费心思了，我们家曼曼对这些东西一点不感兴趣。我给她搜罗了全天下的好物件，光是她的玩具房就有6间，一般的东西根本入不了她的眼。江南王偶尔听到苏角角说过一句话，女儿要富养，就深深铭记于心，恨不得将所有的好物件都给他闺女送来。别看曼曼年纪小，才区1岁，家里属于她的衣帽间就3间屋子，玩具房6间，还有属于她的私人小宝库。给抱。他的意思是，除了他爹，他还让池渊玉抱。听了这话，宋池的脸瞬间就黑透了。
暗地里对池渊玉恨得牙疼，活该他被东方若真追着找茬儿，谁让他那么招人嫌呢？如果曼曼是他的女儿该多好啊！说起来，在那个幻境里，他曾经和苏角角共度春宵。如果他不离开那个幻境，是不是已经在幻境里和苏角角儿女双全了？悄悄地将视线挪到苏角角身上，他正搂着窝窝，又亲又聊。皇上，你也老大不小了，别总惦记着别人的女人，不行你就往后宫里塞人。朕身子亏空，已经无力此事，何苦再拖累无辜女子？亏空？无力此事啊？那就管好你的眼睛，看了也白看，回头自己还难受。袁清林被噎得一肚子的闷气，却找不到话对回去。苏全已经窜高了，清瘦的身姿，小小少年已经有了几分英武之气。姐，你看你多矮，比我矮一头。我有你姐夫当靠山，惹了我不高兴，我照样揍你。反正你没你姐夫高，也打不过他。苏全感受到了妥妥的血脉压制，这辈子在亲姐姐的跟前甭想翻身了。这时候，苏全突然看到后面跟着一道旖旎的身影，像是含露待放的花骨朵儿，娇美又纯洁。姐，那个女孩子是谁啊？就跟你们一起来的那个绿衣服的，长得太好看了吧？你不认识啦？啊，我应该认识。哼，不就是你一直讨厌的江潭儿吗？苏全都惊了。我操，不是吧？她怎么变化这么大？简直是女大狠狠变啊！你没骗我吧，姐？那个屁坛儿能变成这样？那个成天跟在他屁股后面，动辄就嚷嚷着要嫁给他的江坛儿，怎么变得如此好看，如此文静了？女孩子嘛，长大了总是要变的。坛儿，过来一下。王妃，你叫我？这是我弟弟苏全，你还有印象不？江坛儿抬眼看向苏全，瞬间苏全竟然诡异的紧张了。好久不见了，坛儿。江坛儿疏离的点点头。见过全公子。转开眸子，似乎对于苏全没有什么兴趣。江坛儿，你原来可是一直叫我全哥哥的。爹娘，我说了，暂时我不想娶妻。你都20好几了，怎么能一直不娶妻呢？你现在不会还喜欢男人吧？池清灭冷酷地看向池渊玉，充满了危险的杀气。对，还喜欢男人。谁？你们是谁做什么？杀了。罢了罢了，就算你喜欢男人，你也必须有个后代。这样吧，就按照你父亲的想法，将你送回玉蝉教，那边给你准备了10几个侍女，一旦有个有孕的，你就能回来了。不是吧？拿我当种猪呢？我不干。想死？正在焦灼的时候，只听到房门砰的一声响，东方若真又来找茬了。池渊月，今天老子要捏碎你的蛋，让你当太监。碍于穆锦的缘故，东方若真也不敢真将池渊玉如何，也就是过过嘴瘾，每天照例来骂上一顿。东方若真还没有看清楚屋里的状况呢，就看到一道身影犹如鬼魅，快速地闪到了自己的跟前，扬手就一掌劈了过来。多亏东方若真武功高强，下意识就纵着轻功向后飞退了几米。池教主，停！我和你有误会吧？论真格的，10个他加起来也打不过一个池清灭呀！欺负我儿，死！不是，我没欺负你儿子呀，我和池渊月就是闹着玩的。不信，你问池渊月。爹，东方少主没欺负我，我们俩确实是闹着玩的。每天被东方若真追着骂，他都听习惯了，反正都是过过嘴皮子。让开，否则一起杀。池清灭轻轻地一挥掌心，池渊玉就被掀到了一边去。接着池清灭就对着东方若真开始了单方面压制性的追杀。东方若真最终被一股强劲的内力给打得从窗户飞了出去，径直从3楼摔在了大街上，全身的骨头几乎都碎裂了。爹，别打了，要出人命了！直直地朝着地面的东方若真拍掌而去。
木槿听到了动静，想也没想，直接扑在了东方若真的身上，用自己挡住了他。池清灭的掌心距离木槿1掌远，堪堪停住。池清灭有个原则，他绝不会碰除了媳妇儿以外的女人。让开！我不，他是我男人，我不许你伤他，要杀就先杀了我。你给我住手！女儿都被你吓着了。池清灭现在也是个女儿控，立刻挤出来很浅的一抹笑。爹爹在玩呢。池清灭抱着闺女，牵着媳妇儿离开之后，受伤严重吗？很疼吗？不是，我是感动的。东方若真一把将木槿搂抱在怀里。木槿，你刚才舍命保护我，我好感动，我再也不怀疑池元玉了。我知道你心里有我。木槿半晌没吭声，说实在的，他也搞不清自己心里到底是怎么想的。起初确实是非常的厌恶东方若真，谁让他总是对他强行占有的。他知道清欢的存在，也知道清欢一直暗戳戳的妄想勾搭东方若真，可那小子一直没有搭理过清欢。这算是专一呢，还是偏执呢？木槿看望苏角角时曾经问过这个问题。你管他是什么呢？只要他能一直保持对你好，且能保持一辈子，专一还是偏执重要吗？唉，人生不过几十年，别像个老学究似的杞人忧天，要学会享受当下。将来如果东方若真负心了，大不了你再恢复单身，当然不能够放过他，必须要狠狠地讹他一笔，咱自己不吃亏就好了。你想一下，东方若真的那副容貌，你把他当成你的男宠，你都不亏啊。王妃，你想过养男宠吗？想过啊，就像东方若真了，池元玉啊这种羞涩可餐的美男子，如果还能给我赚钱，还能陪睡，何乐而不为呢？哼，是吗？看来是本王不够卖力，让角角有力气想别的了。东方若真和木槿的大婚在临安城举办的非常的隆重，无数江湖人士纷纷赶来祝贺。当晚洞房花烛夜，夫人，木槿已经是换上了常服，洗完了澡，披散着满头的乌发。这么快就来了？那是，我不能让夫人久等呀。快去洗澡，有酒味。先凑到木槿的跟前，吧唧亲了他的脸一下。为了给夫人一个难忘的洞房花烛夜，我专门把酒水换成了水，一滴都没喝。真聪明，快去洗澡吧。哎，东方若真颠颠地跑进去洗澡，木槿坐在床上，有点惴惴不安的。东方若真以前就像是饿惨的小狼狗似的，每次都是所需无度。这他都已经空了1年多了，只怕他会更加的疯狂。等到东方若真闪动着星星眼回到卧房的时候，就看到木槿衣衫半掩，似笑非笑地向他勾勾手。夫君，来。东方若真瞬间就听到了自己飞快的心跳声。木槿毕竟是曾经的头牌嘛，对付男人的招数多的是。今晚他决定要主动出击，占有操纵权，尽量只来一次。木槿，东方若真满眼膜拜地蹭过去，瞬间都不知道该从何下手了。我们说好了，我伺候好你，今晚只来一次。都听你的。东方若真觉得自己都快要融化了，根本没注意到人家在说什么，胡乱的应着。外面的下人们很快就听到了令人脸红心跳的动静。木槿似睡似醒之间，以为总算是可以歇着了，没想到东方若真又将他给压住了。木槿心道：哎呀，还可真是失算了。外头的下人们硬撑着熬着夜，有的困得直接磕头打盹的了，后面又连续的叫了好几回水。新婚第2天，木槿照例是要去娱乐城工作，东方若真跟在他后头，撅着嘴，就像是个失宠的小孩子。哪儿有成亲第2天还要上工呢？表姐，你是谁？东方若真一个哆嗦，不敢置信的来回看看。
木槿，你不认识他？他说是你的远房亲戚。操！如果他是骗我的，老子打断他的腿。如果他不是木槿的亲戚，他何至于一直没有处置他？表姐，我是清欢啊，您表舅家的妹妹清欢。木槿当娱乐城经理这几年，早就拥有了冷酷的派头。不认识，我在这世上没有任何亲戚。说完，冷冷地白了东方若真一眼。清欢直接傻在了原地，她明明就是木槿的表妹啊！下三滥的杂碎，连小爷都敢骗啊！来人，打断他的腿，将他轰出去！告诉曹帮，不允许他踏入临安城半步。什么亲戚？那些人当初将他卖进青楼的时候，他就发过誓，这辈子都不会再认那些认钱不认人的狗亲戚了。东方若真作为娱乐城的家属，与有荣焉。不管怎么说，他现在和江南王的地位一样，都是家属嘛。我说池少主，你这么单着也不是回事啊！你这叫年少不知女人好，错把单身当成宝。嘿，我告诉你啊，和女人在一起真是太幸福了，世间最销魂的美事啊！池渊玉听得烦烦的，根本不鸟他。你尝过女人滋味，你就懂得了。哎呀呀呀，那叫一个美呀！切，你莫不是忘了，当初你还想将我给霸占了呢？咱以后能不能不翻旧账呀？啊，尤其别在我夫人跟前提这些过去的糟心事啊，免得木槿嫌弃他脏。苏角角进屋的时候，神秘地笑着向东方若真招了招手。两人在无人的地方说着悄悄话。我家王爷私藏的小禁书，你要不要？什么小禁书啊？不会是他想的那种吧？苏角角不急不躁地从袖子里头掏出来一本小禁书的拓印本，翻了几页给东方若真看了看。我操！刚要伸手去拿，苏角角就小手一缩，保证让你看了之后花样翻新，充分能伺候好你们家木槿，要不要呀？要。拿钱吧。啊，又卖啊？不然呢？这么珍贵的奇书，我背着王爷悄悄卖给你，但是巨大的风险，不赚点钱能行吗？说的很有道理，不过别骗人了，你苏角角在江南王跟前说一不二，有毛的风险啊！多少钱啊？也不是外人，都是好朋友啦，给你打个大大的折扣，这些。苏角角说的天花乱坠，伸出了5根手指头。500两？少了。5000两？不够。不是吧？5万两？本来应该是卖10万两的，看在你是我们娱乐城家属的份上呢，我给你打了个5折，很划算啦。划算个毛线球啊，这纯粹就是坑冤大头呢。东方若真嘴角抽了抽，一时间说不出一个字儿来。哎呀，木槿他毕竟是见多识广嘛，你如果不多掌握一些知识和姿势的话，那过不了多久就会被木槿厌弃的。男人呐，要有危机感哦。说起来，我们娱乐城可不缺少长得好看又技术高超的男人。这一番话句句都戳在了人的心口上，杀伤力太强了。买，必须买。这就对了嘛！来，一手交钱，一手交货。苏角角点着5万两的银票，将拓印本给了东方若真，乐滋滋的走了。3个月后，木槿有孕了。东方若真大喜过望，天天跟着木槿出入，像是个小尾巴。我现在有孕了，没法伺候你了，不若给你纳几个小妾伺候你起居啊。没想到东方若真瞬间就翻了脸，不仅砸了茶壶，还踢翻了凳子。2个人自从成了亲以来，第一次陷入了冷战之中。在娱乐城里，木槿禁不住咳声叹气，和苏角角聊起了他们俩的矛盾来。唉，我也是好心吧，说起来也是很贤惠了，想不到他还生气了，至今都冷着脸，都不理我呢。你呀你，怎么可以用这种话戳人家东方若真的心窝子呀？我哪里戳他的心窝子了？
我还不是为了他。你错了，男女之间不需要额外的大度，你越是大度贤惠呢，越是说明你的心里没有他。比如我宋君兰，如果敢纳妾，我会暴怒，会伤心，会弄死他。独属于我的男人，别人休想染指半分。纳妾，他敢有半分这个念头，那都是对我的背叛。王妃可真有你的，可别的大户人家都是，管别人做什么呀？哼，你的日子怎么过你自己说了算啊。况且东方若真很明显心里只有你一个嘛，你这种大度恰好是伤害了他，懂了吗？东方若真晚上回到家里，就看到木槿等在院子里。他本想扭脸就走的，却被木槿一把扯住了袖子。若真，我都想你了。这是木槿第一次说这种感性的话。东方若真不敢置信地看向女人，观察着她的神色。木槿娇嗔地白了他一眼，上前一步，主动地抱住了他的腰身。好夫君，别生气了，今后我绝不把你让给别人了，你只能属于我一个人。你心里可有我？有，我的心里只有你一个，我喜欢你。轰的一声，东方若真直接就懵逼了，犹如被雷劈中了，傻了几秒钟，才后知后觉的低头狠狠地吻住了女人的唇，一边狂热地亲吻着，一边含糊地说着：我可算等到这一天了，我的心都是你的，很爱很爱你。窝窝在临安城住了半年，充分地享受到了当哥哥的感觉，也被3个弟弟妹妹缠得够够的了。江一江二被派到了窝窝身边，陪着他一起去了京都。袁清林早就在皇宫大院里翘首期盼。窝窝，义父太想你了，回来了就好。自从小太子回到京都，皇上的心情豁然就好了，也不再乱发脾气了。每天带着小太子上朝，很有耐心地将一些政务掰开了讲给窝窝听。为什么这样处理，不处理会有什么样的后果，都一一讲授清楚。窝窝也是极为聪明，略微一说他就明白了，还能举一反三呢。空闲的时候，江一江二就教授给窝窝武功。一师傅二师傅，我今天有进步吗？嘿嘿，太子进步很大，将来一定能比你父亲武功都高强。师傅辛苦了。二师傅，你明天如果身子不舒服，就在屋里歇着吧，一师傅一个人也能教我。江二愣了一下，接着脸就红透了。哎呀，真是该死，他和江一的频率竟然都被小窝窝给看透了。今晚确实要和江一那啥的，可窝窝还不到4岁啊，真丢人。今晚歇着，你试试。第二天，窝窝噙着一抹复杂的微笑，看着落单的江一师傅。果然，他的二师傅今天请病假了。专心，把腰挺直了。吓得窝窝再也不敢走神了，连忙屏气凝神。一师傅素来是铁面无私，而且脾气硬冷，不像二师傅好说话。苏全等在旁边，等得心焦意乱的。窝窝，快点帮舅舅一个忙。你不是在京都都打横的走吗？哪里还需要我帮你什么？帮，这回必须你出面相助。什么事？就是吧，也不是什么大事儿，不过你一句话的事儿。说重点。我想借用你的凤凰回一趟临安城。他去找过凤凰，也没想到凤凰非常的傲慢，理都没理他。没法子，他只能求到小外甥这里来了。好好的，你怎么想着要回临安城了？他这个小舅舅呀，在京都这几年过得那叫一个风生水起，有皇上有太子罩着他，晋职升级为最顶级的新贵，动辄就是和皇上太子同桌吃饭。就问这满朝上下谁有这等地位？哪家勋贵世家不都得巴结苏权呢？哪个大臣高官敢得罪苏权呢？苏权随便在京都放个屁，都有一堆人追着夸，真香啊！小舅舅，你为什么突然想要回临安城了？我想念你外公外婆了。对，我好久没见父母了，惦记他们的身体，想念他们了，回去看望一下长辈。这谎话你自己敢信吗？我真有重要的事儿，必须尽快回去一趟，你就帮帮我呗，我总不能走水路。
那得多耽误时间啊！走水路当然不妥了，慢还折腾，受罪。就是。所以啊，你告诉我你真实的目的，我就帮你。你个小屁孩，才吃了几碗米，你就这么八卦？那凤凰啊，现在只听我一个人的话。你是想早点回去呢，还是想慢吞吞回去？自己选。苏全看着像矮萝卜一样的小奶娃，气的是张口结舌。哦，你尽快选择，明天我就放凤凰去天山采蘑菇去了。我说还不行吗？不过这事儿你必须保密。窝窝随意的点点头。我想去临安城看看江檀儿。江檀儿，我娘说过，你以前还把她卖给过人牙子呢。这个小娃娃真是哪壶不开提哪壶，越大越不可爱了。是，那不是小时候不懂事儿吗？闹着玩的。我晓得了，江檀儿现在长开了，你又瞧上人家了。算是吧，就觉得她比其他女孩子好看一点，真的就一点点哦。小舅舅，你当初那么混账的对待人家，估计人家还记恨着你呢。你们俩呀，没戏。苏全气得额角突突直跳，为了凤凰又不敢发火。一切皆有可能。窝窝写了一封信给苏全，让他转交给他娘亲。等到苏全坐着凤凰飞到天空，苏全直接拆开了信封。哼，小兔崽子，信里肯定说我的秘密了。打开了一看，窝窝写的字犹如鬼画符，这也就罢了。虽然每个字他都认识，可是连起来文理不通，啥也不是。狗屁不通的信，让我姐去看吧。江檀儿猛然见到英气逼人的他出现在眼前，肯定会感动坏了。凤凰落在总督府的院子里，惊着了一众的官员。江南王闻讯赶来，小圈子回来了，你姐就在后院里，赶紧过去，让你姐高兴高兴。苏全刚进后院，3个小家伙就将他团团的包围住。苏全有种错觉，仿佛要被3只小家伙拆吞入腹一般。难怪窝窝总是说3个弟弟妹妹特别的缠人，让人招架不住。姐，你在做什么？哦，我和窝窝写信，现在玩密码游戏，必须对着同一本书才能够翻译呢。所以窝窝那个贼精的小萝卜丁，信里指不定写了什么。苏角角看完了信，挂着一抹玩味的笑容，扬眸看向苏全。哼，小全子，你这次回来真的是为了看望咱爹娘吗？当然是想念爹娘了，也想念你和3小只了。嘿，唉，真可惜呀，江前辈一家都去乡下避暑去了。什么？我千里迢迢回来一趟，他竟然不在临安城？他是谁？唉，算了，不瞒着你们了，也不是什么大事儿。我回来是想看看江檀儿的。啊，就看看，那能看出个花来？想追他一下。唉，早干嘛去了？早知今日何必当初啊！你们男人呢，都是贱骨头。宋池走过来，连忙撇清自己。不包括我啊，我从始至终都只喜欢你一个，一见钟情，我对你始终如一。苏全白瞪了一眼姐夫，真是的，哪里都有他向姐姐表忠心。窝窝的一封密信，很快到了晚上，就连苏东阳和陈氏夫妻俩也都已经知道了苏全来追江檀儿的事情了。全家人热热闹闹的聊起来苏全和江檀儿原来的过往。行吧，他现在已经没有秘密了，玉面小白龙的面子也全部都没了。宋池刚把曼曼哄睡着，放进卧室里。出来，姐夫跟你聊几句。两人站在院子里。姐夫，你说我该怎么追江檀儿？大胆直接的去追。要是被他拒绝了，那多丢脸啊！哼，遇到自己喜欢的女人，还要什么脸面呀？想当初我一眼看上了你姐姐，我堂堂江南王何曾做过欺男霸女这种不上台面的事啊？
可为了得到想要的女人，不照样也做了？至于脸面，你何曾见过我在你姐姐跟前有过脸面呀？这全天下数不清的人，也只有你姐姐压在我头上。自己喜欢的女人不宠着，能怎么办呀？要是江檀儿不喜欢我怎么办啊？不喜欢那就死缠烂打，千方百计地博取她的好感。感情是一点点培养出来的，日子长了她就喜欢你了。姐夫跟你说句掏心窝子的话，男人呢，太君子太绅士没用，这就像雄性世界的狩猎一样，稳准狠的，先下手为强的才是胜者。你看袁清灵不就是个活生生的例子？苏角角一出来就听到了这套霸王理论，瞬间无语。苏俊兰，你别教坏了我弟弟啊！苏全，你别听你姐夫那套歪理，那都是强盗手段。对女孩子要温柔体贴，要尊重理解。角角，我对你也一直温柔体贴，尊重理解。苏角角白瞪了他一眼。凤凰和萌萌神鹿终于有3巨头集齐了。凤凰，你再不来，我和萌萌就要生崽子了。你俩不许背着我搞事情啊！你俩扯淡呢，俩公的生不了崽。不一定，江1、江2都做夫妻了。萌萌，要生先给我生。滚你丫的，老子是公的。苏全骑着马追到了乡下别院，刚下马就看到了江檀儿。檀儿，苏全公子。江檀儿愣了一下，我让爹娘招待你。苏全一愣，他是来看他的，又不是来找江前辈夫妻的。苏全被请进了别院的会客厅里，面对着江前辈和江夫人的视线，他有点坐卧难安。江无望瘪着眼睛审视着苏全，直接一句话炸了锅：你想追求我家檀儿？我操，他这是一点秘密都没有了吗？苏全弱弱的点了点头。就你这弱鸡崽子的身子，不配追求我家檀儿。什么时候武功能打过我了再说吧。苏全瞬间就惊了，江前辈可是他姐夫的师傅呀，武功深不可测，他练上50年都未必打得过江前辈啊。你放什么屁呢？打过你是想你闺女嫁不出去吧？苏全走出会客厅，江檀儿袅袅挪挪地走过来，不等苏全表白呢。我不喜欢你，你不是我的菜，别缠着我了，再出现我抽你。那你喜欢什么样的？他确实想要很体面的离开，可是实在不甘心，又想到姐夫说的强盗理论，就喜欢和你不一样的。苏全鼓着腮帮子，忍了又忍，他实在是做不到像他姐夫那么厚脸皮的纠缠功底，径直转身快速离开。不追了，太伤自尊了。苏角角发现最近宋池有点不对劲呢，平时献公粮献的那叫一个积极热情，一到初一15就见不到他的人影。今天又让人传话回来，说苏在总督府有政务要忙。妈妈，你说你爹是不是偷着干坏事了？打他！哼，要是你爹爹敢出什么猫腻，老娘就该恢复单身养男宠了。也不知道曼曼有没有听懂是什么意思，两只小白手拍着，很是开心的赞同的样子。苏角角将3小只交给了奶嬷嬷，自己带着侍卫就走出了家。江八江九跟着他，江八有点惴惴不安的看着王妃气势汹汹一副捉奸的架势，暗中替王爷捏了一把汗。苏角角一行人毫无阻挡地来到了总督府。王爷在哪儿呢？王妃问你话呢，还不赶紧着说？可是王爷交代过了。王爷再交代也大不过王妃去，快说。小侍卫指了指一个方向，在书房挨着的寝殿里。苏角角挑了挑眉头，一语双关地说：哟呵，睡挺早啊。就是呀，睡得挺早呀。苏角角带着侍卫来到了寝殿门口，去，踹开门。江九连个迟疑都没有。好嘞，直接一脚狠狠地踹出去，将寝殿的大门轰的一声给踹开了。苏角角一面向屋里迈进去，一边嚷嚷着：
让我好好来瞧瞧，这是在和哪个女人睡觉呢？江九一边跟着往里面冲，一边狐假虎威地重复着王妃的话：王爷和哪个女人？说着说着，突然就没了声音了。我操，不是吧？王妃是来捉王爷的奸情的？现在他逃还来得及吗？转头一看，江八那个奸猾的家伙站在寝殿外，根本就没跟进来。江九瞬间悔得肠子都青了。先看到暖榻上躺着宋池，那家伙衣襟敞开，暴露着他精健秀美的好身材。只不过屋里没有女人，暖榻边的椅子上坐着李玉一。角角，你怎么来了？宋池大惊失色，准备撑起身子。王爷不可妄动，躺好，否则走火入魔，情况危急。宋池面露焦急，还准备强撑着坐起来。苏角角走到榻前，低头看了看他前身满满的金针，心头一震，别动了，躺好。听到媳妇儿的这句吩咐，江南王才乖乖的不敢乱动了，只是一双眼睛专注又焦急的盯着女人看。角角，你怎么来了？来看看你背着我搞什么鬼呢？我……宋池欲言又止，脸上有点不好意思。苏角角看向李玉一，审问道：李玉一，宋君兰不敢说实话，你来说。李玉一瞄了一眼江南王，有点为难。这个讲实话，奖励1万两银子，不讲立刻告老还乡。李玉一浑身一个机灵，瞬间就抛弃了自己主子。王爷不想再让王妃有孕，又舍不得让您吃婢子丸，只能让老夫给她施针，达到不育的效果。苏角角的心底翻江倒海，施针频率每月2次，初1和15。这样施针可有什么不利？宋池的眼皮一跳，连忙呵斥道：老李，你不想混了？李玉一吓了一跳，看向江南王，紧紧地闭上了嘴。哼，15000两银子。李玉一瞳孔瞬间放大了几圈。王爷啊，这件事也没必要瞒着王妃，不是吗？你这个老财迷！王妃，王爷施针需要3个时辰，非常痛苦，疼痛难忍，且会使得内力大亏，一不小心还会走火入魔。宋君兰，谁允许你这样伤害自己的身子的？我一个大男人，没什么的，你别听李玉一说的那么危言耸听，不算太疼，没事的啊。苏角角知道他是在故意打马虎眼儿，眼睛一点点的红了。李玉一，拔针吧。什么？不可以！以后不许再受这种罪。我们以后在危险期注意一点，其他时候顺其自然吧。孩子都是缘分。不行，我不能让你再有孕了。你生孩子太痛苦，也太危险了。苏角角还想劝说宋池呢，可一想到他性格有时候格外的倔强，只能换个方式。行啊，你如果非要施针受这种罪，今后大大减少进我身的次数，1年1次吧。宋池惊了，1年1次，那还不如杀了他呢。我是认真的，你不听话，我以后宁可用浴室，也不用你。宋池瞬间觉得脑袋嗡嗡直响，几乎魂飞天外。李玉一老脸皱着，用手捂着脸。哎呦呦，他是真想找个地洞钻进去，这一大把年纪了，在这里听了这些羞羞的虎狼之词。宋池犹豫了几许，无奈的下令：李玉一，拔针。好嘞，这种施针太伤身体了，王爷以后还是不要再试了。听王妃的话没错，王妃都是为了你好。拔了针，宋池几次想要坐起来，因为内力损失严重，竟然都没有力气坐起来。苏角角看得心疼不已。你呀你，做事情之前能不能和我商量一下？把身子骨头折腾坏了怎么办呢？我没事，壮实着呢。李玉一本来是准备要下场了，听到这里忍不住说起来：王爷还是要多注意，
毕竟您一把岁数了，比王妃老那么多岁，就该多多保养。本王才30出头，怎么就一把岁数了？哪里就老了？老匹夫！李玉一下的背着药箱，像是老鼠一样嗖嗖的跑了出去。我真的老了吗？不老不老，依旧英俊无比，一看就像是20岁的。毕竟比你大那么多岁，你觉着我体力跟不上了吗？没有，为了哄好男人，苏小小厚着脸皮夸，每次同房都让我招架不住，太勇猛了。男人垂着眸子，显得有几分落寞。那你满意吗？苏小小看着平时飞扬跋扈的男人如此的消沉，觉着还怪可怜的。很满意，非常棒。我怎么觉着你是在安慰我呢？苏小小没注意男人唇角微微勾起，以及他眼底一闪而过的金光。不是安慰，是真心话，每次都让我非常满足，非常快乐。唉，男人假模假式的叹了口气。我今天扎了针就很虚弱，估计就不能让你满意了。今天扎针了，伤了内力，咱就歇歇，好不好？你嫌弃我，觉着我老了是不是啊？哎呀，没有，你别多想嘛。如果你不累，今天就不歇了。男人终于得逞了，差点憋不住笑出声来。好。当晚，苏小小面对男人凶猛的态势，有点怀疑人生。这是今天扎了针伤了内力的人？刚说悠着点儿，江南王立刻延续之前的委屈和伤感，说他嫌弃自己老了。苏小小也不好再阻拦他，只能由着他证明自己不老。而同样彻夜未眠的还有江九，他又被罚了，顶着大石头站桩。哎，你说你怎么就缺根筋呢？我踹门也是听王妃的吩咐呀。三小只在3岁的时候都安排了老师，二郡王识字习武之外，要额外跟着李玉一学医，3郡王额外跟着池元玉学习经商。至于小郡主嘛，她是干啥啥不行，撒娇第1名。苏小小看着自家的小女儿，既头疼又无奈，总不能养了个小废物吧？本王的闺女还愁未来吗？什么都不会又如何呀？一辈子也不愁吃不愁喝，还不愁钱，大不了以后给她招几个上门女婿，潇洒一辈子得了。啊，你还想让你闺女搞个后宫怎么的？还几个女婿？是又如何呀？本王的闺女有这个资格。苏小小渐渐发现她闺女的爱好了，万事都是喜欢漂亮的，喜欢漂亮的衣裳，吃漂亮的美食，身边的奴仆也要漂亮的，就连出门的马车都是漂亮的。有一天，慢慢的爬到了大大的书桌上，拖着腮帮看着正在教授3郡王算术的池元玉。石叔叔，你帮我个忙呗。曼曼，你说。你赶紧生个儿子吧，生得像你一样好看，将来给我当男宠。池元玉惊得瞪大眼睛，打趣道：凭什么我儿子要当男宠，不是夫婿啊？奶奶的，他这辈子没有当上苏小小的男宠，下一代已经被苏小小的闺女提前安排上了。我不要夫婿，大家都是男宠，一视同仁，不偏不倚。我要一碗水端平嘛。好家伙，几岁的小女娃已经想好未来如何管理一堆男人了。窝窝8岁时，在临安城已经被好几个小女娃盯上了。池清灭的小女儿池俏俏几乎是粘在了总督府，每天都窝窝地地的叫着，一双星星眼就围着窝窝打转，恨不得现在就长大嫁给窝窝呢。穆景生的头胎也是个女儿，东方明珠虽然比池俏俏小上几岁，缠人的能耐可是不容小觑，甜甜的叫着窝窝哥哥，最擅长扮娇弱装可怜了，动不动的就抱着窝窝的腿求抱抱。可乐生的2胎也是个女儿，叫江墨白，和穆景的女儿差不多年纪，性格文静乖巧。她也喜欢窝窝，可她从来不纠缠窝窝，就捧着一本简单的画本子，在窝窝不远处看书。
倒是勾得窝窝心软不已，时不时的给他讲里面的故事。苏角角再次头疼不已，对着宋池吐槽：这可怎么办啊？这几个小丫头全都瞧上咱们家窝窝了，可是一个人怎么够他们几个人分的？都是老熟人的孩子，万一将来因为男女之事闹僵了，这可怎么处理啊？宋池满不在乎的，一边擦着大号的摇椅，一边说：窝窝将来是皇上，注定有一堆的女人，这几个丫头喜欢窝窝，那就都纳进后宫不就行了？苏角角沉默了几秒才说：咱们家窝窝不应该爱上一个女子，和她一生一世一双人的吗？你以为所有人都像你男人这么专一专情啊？再说了，咱女儿都要养一堆男宠了，还在乎多一个窝窝吗？苏角角竟然无言以对。苏角角暗中试探地问过窝窝：窝窝呀，这几个小姑娘都成天缠着你，你不觉得烦吗？窝窝似乎明白娘亲的意思，淡然一笑，显得豁达又霸气。女孩子嘛，稍微哄哄就能让她们心满意足了，费不了多少心思，何苦让她们伤心？说着，窝窝又很认真地保证道：娘亲，你放心，不论何时，我都不会耽误政务的。我已经深谙帝王之术。好吧，儿子是个时间管理大师呢，各种手段玩得很溜。窝窝淡然一笑，有点嫌弃的语气继续说着：我可不像我小舅舅那么废物，一个女人都搞不定，都20岁的老男人了，都快成老光棍了。暗处的江南王身形一顿，暗暗地咬牙切齿：臭小子，依着你的意思，你爹我当初26岁都没有过女人，不就更是个老光棍了？江南王刚要出去狠狠教训一顿窝窝，就听到苏角角无奈的一声叹息：说起你的小舅舅呀，确实是仇人，你外公外婆都担心他这辈子娶不上媳妇儿了呢。苏全那小子怎么就这么一根筋啊，非要在一棵树上吊死呢？江南王神情一凛，拧起眉宇，他最疼爱媳妇儿了，万万看不得媳妇儿不开心呢。不就是小泉子和江潭儿的那点子破事儿吗？小事一桩，竟然惹得他媳妇儿犯愁，那他只能出手干预了。江南王俊美的眼眸中划过一抹算计的狠戾之色。窝窝没想到自己随口一句话，却让他娘亲长吁短叹的，顿时有点自责，顺便在心里将他小舅舅的无能骂了100遍。窝窝性子不仅是随了苏角角，八面玲珑又巧思狡猾，同时还随了江南王的腹黑狠辣。为了让娘亲不再烦忧，他不介意暗中出手，小小的帮一下小舅舅。正在京都的江潭儿莫名其妙突然打了好几个喷嚏。苏全现在是禁军统领，最年轻的实权派高官，深受皇家信任和宠爱，又长得妖孽俊美，又身家雄厚，财富无边，简直就是京都贵女的梦中情郎嘛。偏这小子拒绝了所有的女子，3、5不时的就坐着神兽往临安城跑。这2年不往回跑了，因为江潭儿来京都担任了6品女官。自从多年前被江潭儿拒绝之后，苏全就跟他杠上了。他也不再表白，就经常出现在江潭儿的跟前，不断的刷存在感，像是骄傲的孔雀。而江潭儿也是个怪人，对于苏全经常在自己的面前显摆的走来走去，全当看不见。京都刚放开女官制度，他就第一批来京都应考，成为了为数不多的女官之一。从2年前他及笄起，就不断的有媒人上门，京都无数世家子弟向他表示过好感，他都一律拒绝。拒绝着2年过去了，他17岁了，其他女孩子这个年纪大都成亲了。17岁的江潭儿和20岁的苏全一起成为了本朝受人瞩目的大龄单身狗。这一天，江潭儿下职之后，走在回家的路上，突然就被一伙人绑架了。被绑走的江潭儿都还没有来得及害怕，脑子里只冒出来一个念头：他爹爹派来保护他的高手徒弟干啥去了呀？高手徒弟们看着掐着腰的江九，全都拉着脸，一声不敢吭。好吧，
江九师叔都亲自来了，不让妄动，谁敢动啊？苏全听说江檀儿被绑走了，他傻愣了许久，都没有回过神来。自从这几年小太子接手了朝政后，国泰民安，几乎都路不拾遗了，哪里冒出来的绑匪，还偏偏绑了江前辈的闺女，这么不怕死？也来不及多想了，立刻马不停蹄地赶去救人，带着侍卫们一路追到了郊外树林里，看到了绑匪和江檀儿。苏全又愣了愣，这绑匪的架势很像是专门在这里等着他似的。放了江檀儿。绑匪的台词背得很溜。哼，一命换一命，想让我们放了这女子，你苏统领就得吃了这毒药。说完，突然想到还落下了一句关键的：见血封喉的毒药。苏全就像是看傻子一样。你们被包围了，根本跑不出去。你作为绑匪绑了他，到底是要钱还是要命？这绑匪目的不明确，不太专业呀。江二扮演的绑匪有点懵，昨晚和一哥闹得太狠了，不仅腰酸，脑子现在还有点懵呢。应该是要你的命吧？他话音刚落，就听到旁边的江檀儿气得咬牙切齿的道：原来都是苏全你小子害的我，人家是冲你来的，我这纯粹就是被你拖累的。苏全的脸瞬间就黑了，江二的脸瞬间也黑了。完了完了，王爷派来的任务要达成的效果不是这样的。天空中又落下来一个蒙面绑匪。我们和江家有仇，本来想取江檀儿人头报复江无望，既然你追踪至此，想换他活着，就用你的命来抵吧。江二感激地看了身边的男人一眼，暗暗地松了口气，还是一哥沉稳聪明啊，很快就圆了回去。江一将毒药丢给了苏全，想他活还是死，你选。你既然找江家寻仇，为什么非要我死？哼，你个笨蛋，你不是喜欢人家江檀儿吗？如果真心喜欢，就舍命相救。我怎么觉着你有点熟悉啊？江二吓得缩缩脖子，不敢说话了。巧了，我和你苏统领也有点私仇，你死或者江檀儿死，都是我想见的。二选一吧。和我有仇？我一个混日子的纨绔子弟，什么时候结仇了？你放了他，这毒药我喝了。苏全，别做傻事。苏全这时候如果说点煽情的话，这事儿基本上就成了。结果这小子很酷很拽的来了一句：当年把你卖给人牙子，现在两不相欠了。江二气得差点栽倒。苏全很爽快地喝了毒药，江一江二带着绑匪趁乱撤离，江檀儿扑到了苏全的跟前落泪。苏全捂着酸疼的肚子，俊脸皱成了一团，接着推开江檀儿，撒腿往草窝里跑。别过来，我拉肚子。江檀儿就很无语啊，英雄救美的戏码勉勉强强完成了，结果第二天同样的地方，同样的手法，同样的台词，江檀儿又重复被绑架了一次。苏全再次追踪到郊外的树林里。你们是想让我一命抵一命，喝了毒药就放了他？小太子派来的大内侍卫齐齐惊着了，台词泄露了吗？又是一轮同样的过程，同样的配方，同样的味道。等到劫匪逃离，江檀儿抱着胳膊审视着苏全。苏全，你有意思吗？就算你想英雄救美，能不能别这么平凡，换一下戏本子？后来苏角角得知了此事，笑得前俯后仰的。你们不愧是父子俩，脑回路都是一样的。都怪窝窝那个臭小子，多此一举。窝窝此刻正在京都大殿里披着折子呢，听了暗卫的汇报，无语了一会儿，也禁不住嘀咕起来。父王真是多此一举。最终还是苏角角亲自出马，坐着萌萌飞到了京都，将苏全和江檀儿邀坐在一起。苏全和江檀儿全都别着脸，傲慢的都不看对方一眼，不知道的还以为他们俩是死敌呢。苏角角暗中乐了一下，板着脸说道：我知道你们俩都瞧不上对方，你们也都不喜欢对方，可毕竟你们俩的父母呢都年纪大了，禁不住打击和生气。
你们俩呀，也是老大不小的了，不成婚肯定是不现实的。为了让父母安心，为了孝道，你们俩干脆就凑合凑合，做一对没有感情的夫妻得了。也不让他们俩表态，估计都是别扭的性子，一锤定音。这事儿就这么定了。江檀儿和苏全对视了一眼，都没吭声。两个别扭的孩子算是应下了这桩婚事。成婚当天，小太子亲临，苏小脚在洞房里交代道：知道你们俩没感情，可是该走的程序必须要走啊。别人都有孩子了，你们俩怎么着也该整出来一个吗？新婚夫妻俩都没怎么反对。就这么着，没感情的这对夫妻为了所谓的造孩子，蜜月过的那叫一个蜜里调油，几乎是夜夜不闲着。窝窝10岁时，袁清林突然重病不起了。姨父，你这是怎么了？窝窝扑到榻前，看着袁清林仍旧年轻清美的脸，有点不敢置信。袁清林微微地叹了口气，慈爱地笑着：义父大限要到了。窝窝大惊失色，眼圈瞬间就红了。不会的，姨父一直康健，还这么年轻，怎么会？我幼时就中了毒，毒入骨髓，我已经到了油尽灯枯的时候。窝窝，别哭。其实对于义父来说，离开才是解脱，你懂吗？窝窝点着头，泪珠滚落。他懂，他都懂。义父心里一直有娘亲，空挂念却得不到，那应该是一种无望的煎熬吧。苏角角得到消息，坐着萌萌迅速地赶到了京都来。踏进寝殿，看到袁清林气息奄奄的那一瞬间，苏角角就忍不住的心酸，落下泪水来。清林。袁清林睁开眼睛，看到苏角角时，混沌的眸子瞬间焕发出几抹光彩来。角角，你来了。清林，我把李玉意带来了，她医术高明。袁清林淡淡的笑了。无济于事，我自己就是医者，清楚自己的身子。我到了该走的时候了。临走之前还能见你一面，我已经很知足了。角角，别难过，我要去另一个世界了，在那里我会得到幸福和圆满。苏角角胡乱地点着头，一个字都说不出来。角角，我想听你原来那样叫我，行吗？苏角角声音发抖，柔声唤着：小林大夫。唉。袁清林轻轻地应了一声，缓缓闭上了眼睛。帝王薨逝，10岁的太子苏明霄继位成为了新帝。虽然才只有10岁，却已经羽翼丰满，手段辛辣。毕竟他从3岁就开始接触朝政，3年前就已经完全执掌朝政。2郡王歪歪和3郡王多多都不想当世子，谁都不想继承爵位，2个孩子猜拳，谁输了谁当世子。结果谁输了谁都赖账，猜拳的10天都没有定出结果来。2个哥哥都哄骗着曼曼。哎呀，曼曼，不如你来当有史以来的第1位女王爷，多酷啊，多飒呀！哼，当我傻？这种苦差事我才不要去做。我呀，这就去京都找皇帝哥哥要个长公主当的，以后可以养一堆面勺。歪歪和多多心道，当女人可太好了呀，不用继承爵位。江南王此刻正带着苏角角乘着大船在江南各处旅游，被他抛弃在临安城的舒云川和江无望一边处理着政务，一边低声讨论着最近吃的药效果如何。2人虽然有年龄差，却因为同一种不行成为了密谈好友。某个江南小镇上，一对年轻俊美的夫妻俩引得路人惊叹，男的英俊贵气，如同天神下凡，女的倾国倾城，貌若天仙。这对夫妻太仙了，就像是从画里走出来的一般。唉，
江南多美景啊，出来旅游可真是惬意。娇娇既然喜欢，那咱们就在外面游玩个1年半载再回去。哎呀，我走累了，要不去茶馆歇歇？不用歇，记住，你是有相公的人。宋池蹲下身子，来，我背着你。苏角角笑着爬上了男人健壮的后背，打趣道：哟，不在乎你江南王的脸面了？没事，这里没人认识我。认识又如何？王爷您在临安城不照样说背就背吗？脸面什么的咱就别再提了。街上的人们都好奇又羡慕地看着那对夫妻，男人背着女人的身影在夕阳的映照下斜斜投射出一道影子来，就这么背下去，走下去，一走一辈子吧。袁清林在一团黑暗中缓缓醒来，盯着帐顶，半晌都在发呆。怎么，他死了之后，这是来到地府了吗？地府竟然也有床帐。少爷，您可醒了？您这一觉整整睡了3天3夜了。旁边一个小厮激动地抹着眼泪。袁清林环顾四周，这是一间陌生的房间，装饰豪华。这是哪里？这是咱家里啊！您不会摔一跤摔得脑子都不清楚了吧？袁清林越发的疑惑，站起来，来到窗户前，看着外面花木葱郁的景观，全都是陌生的。我又是谁？小厮差点摔倒。少爷，您是咱家大少爷呀，老爷唯一的子嗣林清源呀！袁清林的眼皮子狠狠一跳，不敢置信地盯着小厮。你说什么？我叫林清源？对啊。小厮担忧地观察着少爷的脸色。您连自己是谁都忘了？您是大夫。什么？袁清林的眼睛瞬间绽放出光彩。我是大夫，我还是小林大夫。那苏角角呢？是不是还是金旅阁的老板？这城里有没有一家店叫金旅阁，老板叫苏角角？小厮懵了懵，想了一下，摇摇头。未曾听说过这种店。林清源的目光瞬间就暗淡下来，停了几许，他突然燃起了斗志。这是什么地方？平城。给我收拾行李，我立刻要去临安城。小厮站着没动。快点去啊！少爷，咱们营巢就没有临安城这个地方，反正我是没有听说过。你说什么？这是营巢？小厮点点头。那我要去大禹巢。什么巢啊？周边哪有你说的这个国家呀？林清源的脑袋嗡的一声响，身子一个踉跄，扶着桌子勉强才站稳了。好久好久，他才迫不得已地接受了现实，他确实是来到了一个新世界。可是这里没有大禹巢，没有临安城，没有江南王，也没有苏角角。心口一阵剧痛，他捂着胸口，疼得冷汗涔涔。没有他，那我活着还不如死了。接下来的1个月，林清源收集起平城所有姓苏的人家地址，装作上门义诊，寻找苏角角的下落。没有，所有苏家走了一遍，都没有苏角角。这一天，林清源又是一趟无果的寻找。回家的途中，路经一条河，他沿着河沿生无可恋地走着，脑子里想着，如此孤单，不如跳进河里淹死得了。没有苏角角的重生，对于他来说毫无意义吗？眼神轻轻地瞄向河水，暗戳戳的几次想要跳进去。突然，身后的小厮指着上游惊叫起来：少爷，快看，河里有个人！哎呦呦呦，肯定活不成了，太可怜了！喂，抓住杆子，我救你上来。
河里的人游泳技术看上去还不错，只不过河水太过于湍急，流水狂猛地推着他往下急流。听到岸上的声音，那人用力地蹬着水，靠近了竹竿，稳稳地抓住了杆子的那头。林清源用力地将人一点点地扯到了岸边来，抓住他的手，将人救上岸。被救之人毫无形象地坐在地上。妈蛋！古代的土匪简直就是没人性嘛，逼得老子只能跳河了。听着声音，竟然是个女孩子呢。林清源却是看着狼狈的女子，眼神怔怔的。她的声音好像苏娇娇啊。女孩子用手胡乱地分开头发，推到后面，露出一张白净精致的脸。当看清她的五官时，林清源狠狠的一个颤抖，眼泪唰的一下就涌了出来。女孩子抬起脸，看到她的救命恩人，兀自在那里无声落泪，有点懵。咋回事啊？难不成恩人是个傻子？他哭什么哭呀？谢谢你救了我啊！以后我挣了钱，一定会给你准备一份大礼，请你吃大餐，好谢你。林清源看着女孩子，还在默默地哭。你没事吧？为什么哭啊？哦，对了，自我介绍一下，我叫苏兰月，你叫什么呀？袁清林突然张开双臂，将苏兰月一把抱在怀里，箍得紧紧的，唯恐下一秒他会消失一般。林清源，我叫林清源，你也可以叫我小林大夫。苏兰月懵了懵，试图推开自己的恩人，可是没推动。林大夫啊，好，我知道了。这古代人不是都很矜持的吗？为啥子如此热情啊？林清源放开了苏兰月，努力地整理好自己的情绪，修正道：你叫我小林大夫。小林大夫。林大夫不可以吗？还非得是小林大夫？恩人这么喜欢小吗？苏兰月，你有没有家人？苏兰月茫然地摇了下头。他从游轮上坠入公海，以为死定了呢，没想到醒来的时候就到了这个历史上不曾有过的古代。他哪里有什么家人呢？那好，你知不知道有种报恩方式叫做以身相许？我操！苏兰月吓得向后退了一步。林清源逼近一步，声音虽然温柔，但是很坚定。我对你一见钟情，我想娶你为妻，并且可以发誓这辈子只娶你一个，你考虑一下。苏兰月的脑袋嗡嗡的，这一见钟情也太玄妙了吧。我和你刚认识啊，还不熟悉，应该先互相了解一下吧。那好，你既然没有家人，就先住到我家里吧，我们可以慢慢熟悉。苏兰月虽然有种羊入虎口的感觉，可毕竟来了古代这1个月，她孤身一人遭遇了无数的危险，知道一个女孩子在这个世界很难在外存活，住到她家里确实是一个不错的选择。那好，不过你不能强迫我啊。林清源终于松了口气，露出一抹清雅的微笑。好，都依着你。苏兰月看着恩人清俊的容颜和温柔的笑容，瞬间怔住了。糟糕，有点心动的感觉啊。林清源带着苏兰月回到了林府，整个人散发着幸福和希望的光彩，与前1个月截然不同。看着苏兰月的背影，他在心里默默地告诉自己，这一次他不会再彷徨，不会再迟疑，定然要先下手为强。哟，稀客呀，你怎么在我屋里？牛怀文自从成了婚之后，和纳琴一直都是假夫妻，从未圆房过，2个人相敬如宾，倒也是相安无事。纳琴是王妃身边的1等大丫鬟，相当于是现在的特助，基本上累不着，都是指挥别人干活。她一边大咧咧地脱掉鞋子，换上舒服的拖鞋，一边脱掉外衫，全当牛怀文是个空气。牛怀文的目光在纳琴姣好的身材上扫过去，仍旧是语气冷淡。来知会你一声，
我即刻要去荆州上任，准备带着2个姨娘随行，你就留在临安城吧。行，正好我在临安城住习惯了，你一路顺风。牛怀文点点头，也没有多说，直接走了。第二天，那琴如同往常一样去明月阁上职。苏皎皎打着哈欠走出屋子，见到他的时候直接愣了。咦，你怎么还在啊？不是应该跟着牛怀文去荆州的吗？我哪里舍得离开王妃啊？夫妻俩不能异地恋的。啥恋？就是不能两地分居，容易出现感情隔阂。没事，我不想去荆州。那琴说的那叫一个轻巧，他和牛怀文压根儿就没有感情嘛，哪里来的隔阂？苏皎皎不乐意了，事情不能这么办啊，我绝不能眼睁睁的分开你们2口子。来人，安排一个车队，让侍卫将那琴送去荆州。王妃，不要啊，我不想去荆州，我真的不想去。侍卫们不由分说，直接驾着那琴上了马车。苏皎皎还假模假式的朝着他摆了摆手，一路平安啊，早生贵子。那琴急得脸都扭曲了，愣是没从马车上捞着跳下来。等到那琴的车队离开后，角落里钻出来满脸算计的牛胜。哼，牛大人现在满意了吧？嘿嘿，还是王妃手段高明，直接将他送走了。哎呀，那2个冤家至今不圆房，这么空下去，何时能生出个嫡子来呀？哎，那我就再帮帮他们俩吧。王妃一出手绝对没问题啊！王妃，我就静候好消息了。那琴在荆南节度使府里和牛怀文面面相觑，两人都是有几分无奈。王妃让你来的？王妃派人硬生生送我来的。哎，那你怎么打算呢？我做做样子，住个几天，我就回去。牛怀文点点头。那琴晚上都准备睡下了，外面有人来敲门，他披上外衫，打开门一看，是王妃身边的暗卫江三。王妃让你来的？王妃派属下传话，说你的职位会一直给你留着，只不过必须等你生完孩子才能回去继续任职。那我要是一直不生孩子呢？王妃说了，你就安安心心一直在府里相夫教子就好。那琴惊着了，江三说完，接着就凭空消失了。那琴久久不能平静下来，他想要一直留在王妃身边守护着她，看着王妃的绝色容颜，他也是觉得很幸福。可如果不生下孩子，那他就再也不能够回到王妃的身边了。相夫教子，这对于别的女人来说是一件幸福的事情，可是对于她来说，就等于是断了她的单恋药引子呀。她是靠着王妃的绝色容颜续命的呀。牛怀文刚刚走进姨娘的房间，下人就来汇报：大人，夫人有请。这么晚了，他有什么事啊？说是很重要的事。牛怀文想了一下，迈步走了出去，走进那琴的房间，看到那琴坐在桌子前。来，坐下，我有件重要的事情和你说。牛怀文坐下，接过去他倒的茶，随意的喝了一杯。什么事啊？我决定生个孩子。哦。啊？什么？给谁生啊？当然是你啊！牛怀文心底一声卧槽，惊得噌的站了起来。为什么？只有生个孩子，我才能回到王妃身边。你也懂的，这对我们这种暗恋者来说，这是多么重要啊！你可以找别人和你生啊。你傻呀！既然我都要生了，肯定给你生最合算。你既有了嫡子，而且身份还贵重。牛怀文拧着眉头没有吭声，就看到那琴笑得奸猾。嘿嘿嘿嘿，你不同意也不可能了，我在茶里下了清热露。以前他下过什么乱七八糟的露，现在又来了一个什么清热露，牛怀文瞬间就恼怒了起来。
你做事为什么不和我商量一下？总是这样强横啊！你可拉倒吧，少跟前装纯情。你那2个小妾你也不喜欢，不照样能睡得下去？来吧，别耽误时间了，赶紧的弄，我急等着要孩子呢。那琴一边说着，一边扑到了牛怀文身边，狠狠地扯坏了他的外衫。牛怀文就没有见过这么直接又强势的女人。牛怀文僵立在原地一动没动。那琴挑起了眼尾：怎么，你不行啊？难不成是个废物？牛怀文气得热血上涌，掐着那琴的细腰，将她丢在了床榻上。敢说我是废物？待会儿你别哭。谁哭谁孙子，这种事儿有什么了不起的？半个时辰后，那琴哭的是上气不接下气的。你个混蛋，你为什么不早说这么疼啊？牛怀文更是震惊。你是第一次啊？他一直以为草原上的女人都比较开放，这方面的事情不太矜持，以为那琴早就不知道和几个草原男人有了染呢。结果那琴，原来你是个草包呀！那琴瞬间就怒了，彻底的激起了他的胜负欲。你才是草包！那琴一鼓作气将男人翻在身下，他恶狠狠地扑了过去，他要赢回来。这小辣椒的滋味还不错呢。第二天，牛怀文晚饭后回到府里，就看到那琴一手扶着后腰，像是个半残废。不至于吧？昨晚他有这么勇猛，将人都要弄死了吗？你过来，今晚接着来。牛怀文有些无语。从此每天牛怀文回家都会被那琴堵住。2个月后，那琴终于有孕了，投胎生了个女儿。江三又来传话了，王妃有令，生不下嫡子，也不好留你在身边任职。牛怀文，今晚来我房里，我要生嫡子。不是吧？又要开始无休止的邀战啊！3个月后，那琴再次有孕了。这次就连牛怀文都陪着那琴一起上香祈祷，来个男孩吧，来个男孩。2胎，那琴终于生下了牛府的嫡子。你放心，我一定把你对王妃的那份思念一起看出来，我天天都目不转睛的看着咱们王妃。江三又来传话了，王妃和王爷出去游历了，1年半载都不回来，等到回临安城再通知你。那琴心一空，瞬间就觉得无聊了。当晚，牛怀文回到家里，看到那琴堵在路上。我暂时回不去临安城了，怪没意思的，好无聊啊。今晚你来陪我。牛怀文暗中松了口气，也没说什么，径直牵着那琴的手去了他的卧房。等到几年后，那琴已经和牛怀文生了3个孩子了，2个男孩，1个女孩。那琴被孩子们缠的几乎没有空闲去想其他的事儿，再也没提回临安城了。有种感情不是爱情，不是激情，而叫日久生情。